萧逸风从迷茫中慢慢睁开眼睛，映入眼帘的是漫山遍野的火海，眼前的火焰仿佛在无穷无尽的烧着，村落的一切都燃烧着了。刺鼻的烟火味和地上还有遍地的狼尸让他突然惊醒。他的眼前站着一个女子，玉骨冰肌，一身白衣，宫装似雪，在这火海中犹如9天仙子落凡尘一般，衣袂飘飘。白衣女子绝美的脸上正微微皱眉，担忧地看着自己。我居然没死，寒烟你怎么会在这里？是你救了我吗？爱死你了！萧逸风见到这绝美的女子，浑身一震，脸上露出不可置信的表情，说道。说完撒开脚丫子就往那女子身上扑去。那白衣胜雪的绝美女子见他刚刚一醒来，就撒丫子往自己这边跑来，满脸愕然，一时竟忘记了做出反应，任他一把抱在自己身上，手足无措地站在原地。没想到我居然没死，还能见到你，真是太好了。对了，青岩呢？青岩在哪里？寒烟，你有救下他吗？萧逸风兴奋地道，说着左顾右盼找着什么。你怎么知道我名字？你到底在胡说些什么？我不认识你，你快放手！那绝美女子一脸急切地怔了怔，想摆脱萧逸风的狼爪。寒烟，都是我的不对，我不知道青岩他还活着，我只是想要助他脱困才自爆的，不是故意违背你我的诺言的。咦，你怎么长高了这么多？萧逸风以为他在生自己的气，还抱得紧了点。萧逸风突然发现一点不对劲，这才一脸茫然地抬头望向柳寒烟，这才发现这女子竟然长得如此之高，自己竟然只能到了她的大腿之处。但这女子一脸绝美，此时俏脸绯红，一脸困扰，连眉头皱的都跟自己妻子一般好看，还有那熟悉的香味，不是自己的妻子柳寒烟是谁？我不管你是什么人，别以为你是小孩子我就不敢动手了，赶紧放开你的手，不然我不客气了。那白衣女子一脸寒霜道。寒烟，你不认识我了吗？我是逸风啊，你的夫君啊。萧逸风见他真的生气了，急忙道。那绝美女子终于忍耐到了极限，一股强大的气息从她身上绽开来，犹如一朵冰莲绽放。萧逸风被这气息一冲倒，飞出几米，砸在结实又僵硬的泥土地上，只觉得全身一阵疼痛。寒烟，你居然这样对我，你这是要谋杀亲夫吗？我不是故意丢下你一个人的。他难以置信地看着那白衣女子，一脸难过地说道。小风，你怎么了？你在胡言乱语些什么？还不快跟仙子道歉！仙子莫怪，他只是一时受刺激了。此时旁边传来一个声音急道。萧逸风闻言转头望去，只看一个极为俊秀的小男孩站在自己旁边不远，脸上还有些许血迹和烟灰，此时一脸惊愕地看着自己。萧逸风瞪大了双眼，叶九思，他怎么小孩子模样？这是怎么回事？此时只觉得胸口一疼，猛地便一口鲜血吐了出来，晕了过去。也不知过了多久，萧逸风豁然惊醒，一下子坐了起来，大口喘气，双手微微颤抖，嘴里喊道：寒烟！醒来之前，他脑中满是自己前半生各种事情，与青岩的种种，在星辰圣殿的权谋斗争，与柳寒烟的爱恨纠葛，最后是与青岩的打斗，最后却发现石门后的那人在露出真容，却是自己，各种光怪陆离，端地是噩梦连连。他定了定神，向四周看去，只见这是一间普通厢房，2扇小窗，房中摆设简单干净，只有几张松木桌椅，上有水壶水杯。看这样子，倒像是一间客栈的普通客房，又或是求师学艺几个弟子共居一室的房间。自己正躺在这房间内唯一的床上，旁边是几个小男孩正围坐在桌椅边闲聊。叶九思在床旁边守着自己，此刻眉宇间有着淡淡的忧愁。叶九思看见萧逸风醒来，脸上稍稍柔和几分，关切地问道：小凡，你没事吧？寒烟是谁？你怎么突然跟疯了似的，抱着救我们性命的仙子胡搅蛮缠的？紧接着叶九思俊俏的小脸露出了难过的神色，顿了顿说道：虽然现在我们村庄除了我们2个外都没了，我知道你很难过，我也很难过，但你可不要吓我啊。萧逸风张大了嘴，心中有千百个疑问，但话到嘴边却化为无声。村庄没了？萧逸风茫然地看着他好一会儿才醒悟过来，他急忙伸出双手，手不算小，有些许穷苦孩子干活留下的老茧，但是比起自己日后征战各方留下伤痕累累的手，这双手太过娇生惯养了。他扯开自己左手衣服，看到了左臂上面一道深深的疤痕，被针线缝起，如同一道蜈蚣一般。那是他小时候干农活不小心留下的，只是在修炼后就被洗涤去了。我回到了过去，这是自己村庄被狼群袭击后，10岁的自己与叶九思被柳寒烟救下，现在搭乘飞船运往问天宗的时候。哪个是萧逸风？我们店主要见你，跟我过来吧。突然有人敲门后打开房门，一个清秀美貌的女子走入房间内道。叶九思闻言一脸紧张地看着萧逸风，萧逸风扯出一个笑脸对他说道：没事的，刚才我是一时受刺激，有点发狂了，我过去跟那仙子道歉，我去就回。萧逸风在叶九思担忧的眼神中跟着那引路的侍女走出了房门，
在走道上可以看出，此处是一艘3层飞船，看着跟陆地的大船没两样。此时却平稳地在天际翱翔着，云气在身边飘过，在船上感觉不到任何晃动。此时他心中心思急转，自己这是死后穿越了回去。此时的柳寒烟还不认识自己，最稳妥的做法当然是假装自己是被一时刺激疯了，但是自己已经喊出了柳寒烟的名字，这倒是不好解释。因为柳寒烟在外人面前一直都是以广寒仙子的道号为名，知道他本名的人不多。而且按照上一世的经验，此时若是自己没有做出点改变，想必就会被送下船去，被送往外门当杂役弟子。而叶九思则因为天赋过人而被带往问天宗门内，成为真传弟子。自己一直在杂役弟子中挣扎数年，才得以拜入门中最为落寞的无涯殿中，成为普通弟子，又挣扎了多年才成为真传弟子。而如今时间紧迫，不容自己再慢慢修炼了。不管怎么样，自己都在短时间内拥有足够实力。既然自己已经喊出了柳寒烟的名字，必须让柳寒烟相信自己，起码得尽快拜入门中。不一会儿，那美丽的侍女带着他来到了顶层的一处大厅内。那自己异常熟悉的绝美女子正襟危坐的坐在大厅中间的御椅上。见两人进来，柳寒烟清丽动人的脸上露出若有所思的神情。他挥挥手对那婢女说道：“你下去吧。”那侍女行了一礼后退下。见他美目扫来，萧逸风心里咯噔一声，莫名心慌。“你是叫萧逸风对吧？说吧，你是如何知道我的名字？你到底是什么人？是不是魔教卧底？”柳寒烟清冷的声音传来。“寒烟，我当然不是魔教卧底，我知道可能有点匪夷所思，其实我是从未来穿越回来，我在未来真的是你的夫君。”萧逸风赶紧对柳寒烟解释说道。见他仍是这样胡搅蛮缠，柳寒烟脸上寒霜更甚，玉手用力捏了捏玉椅扶手。她乃是修仙界最为瞩目的广寒仙子，人如其名，高冷如九天仙子，冰清玉洁，乃是无数修仙之人的梦中情人。自修仙以来，无数青年才俊败倒在他裙下。而他因为自身的经历厌恶世间男子，因此一心向道，无意男女之情，故而一直单身至今。自从他的修为达到了大成期以后，就再也没有男子敢在他面前放肆了。没想到这样一个小小的小孩，自己见狼妖群袭击他村庄，一时心软拯救了他，却屡次对自己大为不敬，嘴里胡言乱语不断。你到底在胡说些什么？莫要以为你是小孩子，我就不与你计较。你在胡说八道，信不信我杀了你？你到底是从何处得知我本名？你说，到底是谁指派你来的？柳寒烟柳眉一皱，朱唇微抿。夫妻多年，萧逸风对柳寒烟极为了解，见他这一副样子，知道他真的有动了杀意。我该怎么证明我妻子是我妻子？这可真是太难了。你的本名当然是你自己告诉我的呀。这个是你带我一起去你曾经的故乡柳州时候你告知我的。萧逸风一脸哭丧着脸说道。对了，你最喜欢吃的水果是香蕉，你最害怕的东西是蛇，还有你不喜欢猫和狗，因为你在未修仙之前被猫狗咬过。你的乳名是嫣嫣，名字是你父亲找人算命取的。他绞尽脑汁地想到自己应该说出一些他们之间才知道的事情，如同捣鼓子一般一一的说来。柳寒烟越听越凝重，自己很多爱好什么的居然都被此子知道。看来飞雪殿内有卧底潜伏在自己身边很久了，而且此子对他们问天宗内的很多事情如数家珍，细细道来。萧逸风说的正欢，没留意到柳寒烟杀意越来越浓，却见柳寒烟从位置上站起，玉手轻抬。萧逸风只觉得一股吸力传来，不受控制的被吸了到半空中，脖子被一只看不见的手掐着，双脚不停蹬着。你说你是我夫君，还说你来自未来，那你倒说说，将来会怎么样？你这种鬼话，你以为我会相信你吗？柳寒烟一脸嘲讽的说道。我说的都是真的。对了，你乃先天寒冰绝脉，你修炼的乃是冰心诀，而不是问天宗的问天九卷。还有，你看一看这个是什么？萧逸风被掐得呼吸不过来，在半空中蹬着双腿，艰难的说道。萧逸风艰难的用小手在空中凌空画着。柳寒烟一看这画的这幅图，就知道这正是自己修炼的冰心诀的行功路径。柳寒烟大吃一惊，自己主修功法除了自己师傅，没人知道。如果说之前的杀意是为了吓萧逸风，现在他心中杀意这次倒是真的了。柳寒烟忍不住手上加大了力气，冷声道：没想到连这都被你知道了，看来你们组织对我们飞雪殿渗透的很深啊。说吧，到底我殿内哪个是你们的卧底？我给你个痛快。萧逸风感觉越来越难以呼吸，双脚都开始僵直了，眼睛只剩下眼白了，眼前的一切越来越黑，要死要死，双手无意识的在那里抽动着。萧逸风知道，如果自己再不说出点决定性的证据，恐怕自己就真的要交代在这里了。堂堂魔君重生，居然死在自己未来妻子手上，倒是挺讽刺的。寒烟，我知道你大腿根处有一处红色胎记，如同泪滴一般，你右胸之上
有一朵冰莲模样的蓝莲，那是你所修行的冰心诀形成的。此诀乃是一种炉鼎的功法，大成期之前，一旦将会破功，将会将功力灌输给对方。你师父让你修炼此功，为的是将你送与他人，换取灵丹妙药续命。被你发现后杀死。你第一次来出巢时还未筑基，是在你15岁的时候。但是你什么都不懂，害怕哭着跑去找了你师父，以为自己要死了。寒烟，你快放开我，我真的要死了！萧逸风感觉自己脑子越来越迷糊，用尽全身力气大喊道。柳寒烟听到这些话，绝美的脸上一会绯红，一会一脸寒霜，最后还是忍不住松开了虚握的手。失去束缚的萧逸风跌在地上，大口大口地呼吸着新鲜空气，剧烈地咳嗽着。可可，现在你相信我了吧？这些都是你自己告知我的，除了天知地知你知我知，再也没有第三个人知道。你的身体除了我看过，再也没有其他人看过了。这个总不能是卧底看到的吧？差点死在柳寒烟手上，萧逸风不禁一阵后怕，没好气说道：不可能，这怎么可能？你怎么连这些都知道？除了我，没人会知道。此时的柳寒烟仿佛失去了灵魂一般，嘴里喃喃地说道。他不知道想到了什么，脸色突然煞白，无力地往后退了几步，颓然跌坐在那张玉椅上。连冰心诀自带的冰心功效都无法再镇住他的心境，他知道自己的心已经乱了。这个小孩说的这些，的确是除了自己从未有人知道的。特别是自己跟自己师父之间的事情，自己乃是事实上位，是自己心底最隐秘的事情，难以想象自己会将这些告知别人。更何况自己身体的各种隐私，难道眼前这个小屁孩真的是自己的丈夫？这不可能，这不可能！自己因为师父之事，一直厌恶世间男子。柳寒烟用冰心诀努力维持住自己的一丝清明，问他：既然你说你来自未来，那你倒继续给我说一说未来的走向。还有你是何人？为什么你会来到这里？听到柳寒烟一脸疑问地问自己，萧逸风知道他相信自己了，便放下心来，他自己也忍不住陷入了回忆之中。未来几百年是1000年来的大乱世，50年后第2次正邪大战开启，正邪双方战死无数，而后300年间第3、第4次正邪大战相继爆发，神州烽火不断，赤霄蛟投入魔教怀抱，洛书门名存实亡，门主战死，玄月宫公主与星辰圣殿2位圣使同归于尽，无相寺慧心、慧明2大神僧圆寂，问天宗更是足足有4殿被毁，无涯殿毁于宗内斗争，长生殿、赤云殿、如风殿几乎被死尽，乾坤殿广威真人极有可能与魔教有勾结，他乃大成员满境。未来几百年，各类战争物资、护山大阵、丹药价格疯涨。至于我本是问天宗一名普通杂役弟子，多年努力成为了真传弟子，但在无涯殿内好日子没过30年，就背上杀师之名，逃亡天下，后成为星辰圣殿一员。等一下，你是星辰圣殿之人？柳寒烟听着他说的各种匪夷所思的内容，一直很想开口，却忍住了，想看看他还能说出什么。直到听到萧逸风竟然是星辰圣殿的人，忍不住眉头一皱，惊诧问道：我也是被逼无奈才成为了星辰圣殿的一员，我绝对没有做伤天害理之事。你先听我说完。而后几百年间，星辰圣殿几乎一统魔教，在赤霄蛟的卧底下，里应外合，将正道重创。而我第4次正邪大战后，想与你一同归隐，所以隐居在问天宗外围，结果被轻言。他突然一个机灵，说漏嘴了，急忙改口道：阿不，是一敌人找上门来，最后同归于尽，就稀里糊涂来到这里了。我发现这几百年来，一直有一个幕后黑手操纵着正邪2道，你我都只是他手下的一枚棋子而已。萧逸风急忙掩饰道，又大概说了一下自己为何会来此的原因。整整说了大概1盏茶时间，萧逸风说的口干舌燥，施施然地跑到两旁的座位坐下，拿起了茶壶，给自己倒了一杯茶，喝了一口，才开口说道：寒烟，你要小心，你飞雪阁亦有星辰圣殿的卧底，乃是你师姐广云，回头我列个详细名单给你。现在你总相信我了吧？你说这世间一直有一张大手操纵在这世间的一切，你最后就是死于他手上。我师姐广云是星辰圣殿的卧底，乾坤殿殿主广威与魔教勾结，你有证据吗？柳寒烟细细沉思了很久，将他所说的一切与自己印象中的一切进行了对比，发现的确有很多事情经他一说就串联得通了，但还是谨慎地问道：证据的话，我自己本人就是证据，我重生于此，除了记忆一无所有，但我可以将接下来发生的事情告知你，你自己即可以验证一番。对了，你我一起研究出来的一套功法，乃是冰心诀的改良版，不再是炉鼎功法。萧逸风突然想起了什么，小眼一亮，然后他看着柳寒烟，一脸温柔道：你可以将原来的冰心诀功法完美转换为这个运行路径，只需要10年就可以将冰心诀的真元转换完毕，此诀威力更在冰心诀之上。你有纸笔吗？我写出来给你看看。
他想写出那功法口诀与行功路径，却苦于没有纸笔。柳寒烟一挥手，他桌上就多了一套笔墨纸砚。他连忙提笔写下功法口诀，又在一旁画下行功路径，旁边写下一行行要点。柳寒烟忍不住走到他身边，看他俯首奋笔直书，稚嫩的小脸上满是认真。这小屁孩是自己夫君，自己会与一个魔教妖人结为道侣，一定是假的。萧一峰写的一手好字，这就已经极度不符合他现在10岁左右的乡村小童身份。他往那口诀一看，更是脸色凝重。那口诀深奥异常，却看得出对自己冰心诀经营多年，乃脱胎自自己的冰心诀。而行功路径更是闻所未闻，让人骇人听闻。仔细想想，又颇为可行。你这行功路径走过的经脉，很多都是我这寒冰绝脉才有的经脉，不是常人可练。柳寒烟发现这功法果然是为自己所量身定做的。对啊，对啊，娘子你真是冰雪聪明。这功法是我与你苦心研究了近3年才创出，借鉴了问天九卷和星辰真解与无相心经，又配合你的寒冰绝脉，威力巨大。重点是行夫妻之事也不会破功。萧一峰连连点头说，下意识说道：闭嘴，谁是你娘子？既然你说你是星辰圣殿之人，那我就应当为民除害。柳寒烟听他越说越歪，气得俏脸绯红。感情这家伙大费周章研究这功法，就是为了拉自己行那苟且之事。别呀，寒烟，我都说了，我是被冤枉的，我从来没有滥杀无辜过。你杀了我，这是便宜了那个幕后的操盘手，他就更肆无忌惮了。萧一峰一听，故作委屈道：不许再喊我名字，你怎么确定就是重生，而不是超越到了平行的宇宙？柳寒烟突然眼睛一亮，接着说道：哪怕你真的是重生过来，那个世界的你真的与我乃是道侣，那也是那个世界的柳寒烟，而不是我。我与你只是陌路人，这个世界的我不会喜欢你，你搞清楚。柳寒烟的确是冰雪聪明，哪怕相信了萧一峰乃穿越而来，却马上找到了说服自己的理由，一脸寒霜地道。萧一峰脸色这次是真的彻底煞白了，他不是没想过平行时空的可能性，却一直避开这个念头，如今被戳破，他再也无法蒙骗自己。他失魂落魄地坐在椅子上，一脸落寞。现在你明白了吗？我不是你认识的柳寒烟，不是你妻子。柳寒烟看他这般模样，心中微微不忍，却还是坚定地说道：好吧，广寒仙子，我想求你一件事，你能不能让我成为问天宗真传弟子，跟在此次的新晋弟子中？萧一峰努力平复心情，艰难开口道：不可能，虽然我有举荐的资格，但以你的资质，我是不会举荐你的。柳寒烟却不为所动。既然如此，那广寒仙子，这个功法的前半部分你已经看过了，这个功法对你的意义不用我说，此乃我与我妻子的心血，不能白送给你这个外人。既然你不是我妻子，我也没必要直接给你，那我与你做个交易，我用此功法换你帮我入问天宗内。萧一峰扬了扬手中写了一半的功法，讨价还价道：你好，那你说说你想怎么交易法？柳寒烟无语地看着眼前的这个张口闭口喊自己娘子，却这么快倒打一耙的小屁孩，努力平复自己的心情。我说了，我想进入问天宗，成为真传弟子，你就收我为弟子吧。萧一峰笑道：不可能，你想都别想，我非雪阁从不收男弟子。柳寒烟脸一撇，怒道：你不把我收作真传弟子，以我的资质怎么可能当得上真传弟子？总不能又再把我丢到就去当杂役弟子吧？我这功法就值这点。萧一峰也怒了：以你的资质本来就只能当个杂役弟子，我虽然是店主，但问天宗不是我一家独大。柳寒烟一脸寒霜说道：我不管，我一定要入你门中，不然我不会给你这个功法，你杀了我也没有，我不管。萧一峰哭丧着脸说道：不知道是不是重回小孩子身体，他连带性格都变得有点小孩子气了。好，我答应你，我收你入我门中，不过我警告你，你可不能做任何对不起我正道之事，不然我定不饶你。还有，入门以后不得让别人知道你我之间关系。柳寒烟看着只感觉自己怒气蹭蹭蹭的往上涨，咬牙切齿道。萧一峰当然是连连点头，只见柳寒烟手一伸便懂了，连忙把改良后的冰心诀写完，至于飞雪殿内卧底的名单，他也一起写了，递给了柳寒烟。柳寒烟拿过寒冰诀，细细看了一遍，检查没问题以后，突然柳眉微抬问道：那你醒来时说的那青言又是怎么一回事？萧一峰脸色一僵，讪讪一笑，不说话起来。柳寒烟细细回想至自己跟这小屁孩见面以来所有的事情，那时候他满嘴说对不起自己，刚刚说话有藏着掖着，你居然还敢做对不起另一个我的事情，你还有别的女人？柳寒烟脸上顿时寒霜密布，咬牙切齿的道：不是的，不是的，我跟青言他。萧一峰连连摆手，一脸惊恐道：都能为他去死了，丢下另一个我。柳寒烟脸上怒意更盛：寒烟，
不是你想的那样子。你听我说，别生气，等一下，这个不关你事，你又不是我的寒烟。萧逸风只觉得自己浑身是嘴都说不清了，感觉被妻子抓了个现行，却突然想起他说自己不是柳寒烟，我这是替另一个世界的我打抱不平，渣男，人人得而诛之。柳寒烟一脸正气道。萧逸风只觉得一股寒气袭来，仿佛连灵魂都被冻僵了，萧逸风瞬间就晕了过去。萧逸风晕过去之前还在想，还是跟在前一世一样，一个醋坛子动不动把自己冻成冰棍。而后的几天，这几天萧逸风老老实实待在飞船上，落地以后也住在临时的弟子房内，除了与叶九思说几句话，没有再做多余举动。柳寒烟也仿佛不认识他一般。这天清晨的太阳缓缓升起到半空中，远方不知名处有清幽鸟鸣传来，天空蔚蓝，白云几朵，清风徐徐。萧逸风跟着众人被带到了一片极巨大的广场，地面全用汉白玉铺砌，亮光闪闪，一眼看去使人生出渺小之心。远方白云朵朵，恍如轻纱，竟都在脚下漂浮。广场四方各有一座石桥，无坐无蹲，横空而起，一座是众人走过来的，其余2座则平平连接入云里面，不知通往何处。正前方的那座石桥一头搭在广场，径直斜身向上，入白云深处，如蛟龙跃天，气势孤傲。石桥连着一座雄伟异常的大殿，上面有个巨大牌匾，上书太极殿。殿前此时放着9把巨大的玉椅，每把玉椅靠背顶部都有不同的图案，或是火焰，或是葫芦，居中那把与众不同，格外巨大，图案是一个太极图。此时殿门紧闭，在这个巨大的广场中央，每隔数十丈便放置一个铜制巨鼎，分作3排，每排3个，共有9只，规矩摆放。鼎中不时有青烟飘起，其味清而不散。在萧逸风身边是数十名同样年纪的童男童女，岁数都在10岁左右，一个个小孩子，哪里见过如此仙家气象，一个个要么惊呆了，要么左顾右盼，但却不敢出声交谈。在这些童男童女外围，是一个个身着蓝色衣袍，头戴玉冠的青年，整齐地站在广场两边，神情肃穆。在云气之中，一个个恍若仙人。望着这熟悉的景象，萧逸风一时之间忍不住出神，回想起自己数次在太极殿发生的事情，脸上各种神色一闪而逝。自己一直没有回过问天宗，想不到因缘际会，自己居然再次来到了这里。一众人等没有等太久，只见正前方的殿门大开，慢慢走出了20余人。这些人高矮胖瘦均不同，有男有女，正是问天宗的各位殿主与他们的弟子。他们走出大殿后，有9人落坐在了殿前预先准备的9张巨大的椅子上，其余人等站于他们身后。广场上众多弟子突然整齐的行礼，齐声说道：“弟子恭迎掌门真人与各位首座。”那些少年少女中，有些机灵的也跟着喊道：“见过各位仙人。”其他孩童如梦初醒，也纷纷跟着行礼。场中众人只见居中那人威严的声音传来，淡淡道：“免礼了。”听到声音，不少胆子略大的少年少女抬头往上去，萧逸风和其他人一起抬头看去，只见居中那人身材高大，着一身墨绿长袍，目光有电，长须飘飘，不怒而威，好一番仙风道骨。正是那位大名鼎鼎的问天宗掌门广灵真人。萧逸风看着此人，眼里浮现出各种复杂的眼神。此时的广灵真人被他直勾勾盯着也不以为意，以为乡下孩子没见过世面，不足为奇。毕竟如他这般的少年男女不在少数，萧逸风混在其中并不突出。柳寒烟此时一脸淡然，坐在右侧第3位，一袭白色宫装，容颜美丽，美若天仙，只是气质过于清冷，让人难以亲近，衬托的她如仙子落凡尘一般。她的绝世容颜同样吸引了场上大部分的童男童女的目光，她却仿佛习惯了一般，目光中尽是淡然。萧逸风见他看都没看自己，心中一阵苦涩，不过想起当年他就是这般性子，也就不多想了。他又看了看那坐在广陵左侧末位的那个白白胖胖的男子，此人面白而有2撇8字胡，看着跟世俗的富裕商人一般，穿着一身蓝色法袍，倒也有几分威势，但跟其余几位或仙风道骨或不怒而威的真人，还是有些许逊色。此人正是萧逸风前世的师傅苏千亿。他恍惚以为自己在做梦，但是还能这么真实看见自己师傅，哪怕是梦也不愿意醒来。他嘴唇微动，念道：“师傅。”叶九思此时比他大了1岁，心思较为细密，见萧逸风如此不礼貌盯着问天宗各位真人，怕他得罪了问天宗高人，暗暗拉了他一把。萧逸风连低下头，好在场众人没人留意他的失态。难道自己真的回到了过去？这一切到底是梦还是真？为何自己会离奇的回到自己村子被灭，刚刚入问天宗之时？还是说自己此时只是困于梦境之中？此时的萧逸风心中五味杂陈，不足为外人道也。只听正居中的广灵真人威严的声音从高处传来，他的声音不大，但却清晰地传入了在场众人耳中：“我乃问天宗长焦广灵真人，
代表问天宗欢迎各位小友。各位小友都是我问天宗从各地寻来的天之骄子，已经经过各种测试，达到了我问天宗的入门条件。等一下在经过的最后测试之后，都会列入我问天宗门墙，将来会成为我问天宗的顶梁柱。他说到这顿了一顿，才继续说道：我简单的介绍一下我问天宗。我问天宗自创派至今已有数千年，期间经历无数风风雨雨，才成为如今的地位。我问天宗共分9殿，各殿各有自己的独门绝技，各有各的不凡。而各位被测试之后，会根据灵根排位为甲乙丙丁4等，由诸位真人挑选。等一下会有弟子把测量仪端上，尔等一一上前测试。尔等可明白了？明白。一众儿童齐声答道。玄逸，你来主持此次的测灵。广陵点点头。这时两排的弟子队中走出一人，此人相貌堂堂，俊朗不凡。只见他冲广陵行一礼，道：是师尊，弟子领命。而后转身面对众孩童，只见他一挥手，场中多出一座巨大的仪器。此物底作为一圆盘，圆盘上悬浮着一个巨大的光球，圆盘是无数小刻字，呈一经分布，外围有数道光环正缓缓地转动。此物乃测灵仪，等一下我念到名字，你们一个一个上前，只需把手放在此球上，此物便会测出二等的灵根，并根据二等的天赋发出不同程度的光芒。念到名字的人上来。曾牛。只听玄逸朗声道。人群中一小胖子急忙伸出双手喊道：我在这。只见那小胖子快步走到了仪器前，双手按住半空中的光球，那光球发出了绿色的光芒。玄逸点了点头，在一旁一边记录一边念道：曾牛木灵根已中。然后挥一挥手让他归队。玄逸接着唤道：张凌恒到。人群中一小男孩喊得道：测试有条不紊地进行着，在场的小孩子都做过类似的测试，只是没有如此详细，因此测试的速度并不慢。萧逸峰看着俊逸的玄逸陷入了回忆，此人是掌门广陵的小弟子，一身本领不可谓不强。萧逸峰对他印象深刻的原因却是自己小师姐便是在师父走后嫁给了此人。叶九思。玄逸的叫声惊醒了萧逸峰，轮到叶九思了。萧逸峰和叶九思对视一眼，萧逸峰低声道：加油。因为种种原因，萧逸峰和叶九思并没有做过此类测试，不过萧逸峰记得叶九思的资质是极好的。叶九思冲萧逸峰点了点头，走出人群，带着几分忐忑之心。叶九思把双手按上，只见那光球突然发出耀眼的绿色光芒。玄逸眼睛一亮，场中众人发出阵阵惊呼，这是目前最为璀璨的光芒。叶九思，木灵根，夹上。玄逸脸带笑意大喊道，接着十分友善冲叶九思点了点头。叶九思脸上露出些许笑意，快步走回到萧逸峰身边，萧逸峰也冲他微微一笑，好样的。玄逸接着喊道：萧逸峰。萧逸峰忙应一声，叶九思悄悄拍了拍他肩膀。萧逸峰默默走向前，苦笑一下，双手按在那测灵仪上，只见那仪器异常艰难地发出微弱的光芒，而且竟然是五彩缤纷的颜色，由于光芒太弱，不仔细看都看不出来。玄逸忍不住一愣，脸上现出了错愕的表情，他认真地看了看仪器，确定一切没问题，才脸色有点怪异地喊道：萧逸峰，砸灵根，钉下。萧逸峰，砸灵根，钉下。人群中一阵哗然，几个小男孩甚至忍不住笑出了声。萧逸峰面无表情，若是上一世懵懂的自己知道这个答案，有叶九思、珠玉在前，恐怕自己会恨不得挖个地洞钻进去。但如今的他是什么人？重获新生的人，这一世他无悲无喜。萧逸峰无视那些少男少女看来诧异的目光，默默走回到原位。自己资质极差，灵根驳杂，只是有灵根能修行罢了。若不是问天宗只有甲乙丙丁，自己恐怕连丁下都评不上。叶九思担忧地喊道：逸峰。萧逸峰摇了摇头，冲他笑了笑，示意自己没事。此时高台上，广陵旁边的一位枯瘦的老道问道：这萧逸峰怎么回事？怎么会丁等资质的弟子出现？什么丁等？要不是只有丁等，这连最末等的资质都算不上吧？这资质怕是只能做个杂役弟子。只见那白胖道人苏千义怒道，也不知道他为何如此生气，顿了一顿，又开口道：到底是哪个王八蛋收了钱？到底收了多少银两，才敢把这等庸才往我问天宗塞？原来问天宗虽然分有甲乙丙丁，但自从问天宗壮大以后，这么多年来收徒从来都是甲乙丙，最差也是丙上资质，这还是第一次收到了丁等的弟子，更何况还是有水分的丁等弟子。众真人正疑惑的时候，只听一道清冷的声音道：广陵师兄，这萧逸峰与叶九思都是我所举荐的。几人循声看去，却是问天宗9殿之一的飞雪殿的阁主广寒仙子柳寒烟。一众真人闻言也不禁露出疑惑的神情，若是其他人，众人都不至于如此意外。但广寒仙子性子清冷，无欲无求，最是讨厌徇私枉法之事，却不知这两人与广寒师妹是何关系。
广陵真人不禁问道。柳寒烟不动声色地摇了摇头，道：“此次从接这批少年回来的路上，偶然看见狼妖群横行，袭击村庄，但由于发现较晚，只救下了这2人，村内其余人救之不及。我粗略查探一番，发现这2人都具有灵根，恰逢我门内近来收徒甚少，便一齐带了回来。只是我没料到他2人资质相差如此之大。”苏千意闻言脸上一阵难看，定眼看了看萧逸风，只见此子虽然天赋一般，但长得唇红齿白，眼神温润，看之颇有灵气，脉象甚佳，只是由于可能营养不良，略显蜡黄。而那叶九思更是俊朗不凡，让人看之都知道是钟灵毓秀的人才俊杰。他不由想起了广寒仙子的一个爱好，难怪居然舍得给一个推荐令与他。这萧逸风不过杂灵根，实在难当。我问天宗真传弟子之位，还请掌门师兄定夺。苏千意冷哼一声道。广陵真人沉吟片刻，笑盈盈道：“千意师弟，如今此人已经跟其他弟子一起测过灵根，不好再做反悔。此子能遇广寒师妹在先，又得带入山门，想来也是福泽深厚之人。我辈修道，资质虽然重要，这福泽亦是不可或缺，且将之收入门下，说不定有意外之喜呢。”其他真人纷纷点头称是。苏千意数了数场上弟子的数量，也就不再多说什么了。很快，童男童女的灵根测试完毕，只见玄逸站出来行礼，对广陵道：“回禀师尊，各位师叔伯，此次总测试78人，甲上1人，甲中3人，甲下10人，乙上21人，乙中15人，乙下23人，丙上4人，丁下1人。你辛苦了，你先退下吧。”广陵抚了抚长须道。玄逸回了一礼，站回队伍中。按照2年前的真武排序，各个按顺序挑选弟子，此次乾坤殿优先，其次太极、飞雪、长生、风脉、如风、无涯殿，每殿不得超出10人，每殿甲等不得多于2人。广陵看了看左右的各真人，说道。那枯瘦的广威道人笑道：“那本座就先选10人，甲等就那叶九思和莫如轩吧。其余的人选，明海，你替为师选择。”广威道人身后的有一弟子领命走出，掠下高台，进到孩童群前，点了10个人的名字，让他们跟随自己走到一旁。叶九思亦在其中，他依依不舍地看向萧逸风，胸有成竹的萧逸风朝他挥了挥手告别，自己已经跟柳寒烟达成协议，妥妥的保送生。广陵真人笑了笑道：“玄逸，你替为师挑10人吧。”台下的玄逸亦是领命，走出来喊了10人，领到一旁。随后柳寒烟也淡淡吩咐了一声，他身后的一名美貌女子领命点了几名少女走出来。不过萧逸风留意到了一点，他点出来的女童一个个都是粉雕玉琢一般，至于资质倒是不看重。有些资质较好的女童，由于长得黝黑或不讨喜的女童，那美貌女子压根看都没看一眼。萧逸风不禁失笑，上一世他就知道柳寒烟是个颜控，由于收徒只看外表，飞雪殿可是问天宗出了名的美人窝。萧逸风正等着他点自己，却不料那女子很快就点满了10人，看都没看自己一眼。萧逸风目瞪口呆：“仙子，你是不是漏了什么？我呢？我呢？”萧逸风怒目瞪着柳寒烟，死死地看着他，眼里满是愤怒。“柳寒烟，你骗我！”柳寒烟却目不斜视，像根本不认识他一般，让萧逸风一阵气结。没想到自己那么信任柳寒烟，却被自己这个未来的妻子摆了一道。很快众殿都出来领完了弟子，每个殿挑选了10人。让人意外的是，丹顶殿只挑选了7个弟子，场中只余留萧逸风一人孤零零站在场中。此时还剩下无涯殿还没挑选，那些被挑走的童男童女都在那看着萧逸风一人，眼神或玩味或同情。只有叶九思一脸担忧，气氛一时有些尴尬。萧逸风昂着头望着台上众高人，怒气值飙升。高台之上，苏千意一脸怒容，看着右侧一年轻真人道：“白云师弟，你这是什么意思？为何只挑7个弟子，不像往年一般全挑走？”“千意师兄开玩笑了，我看你无涯殿门人单薄，我这不是想为你无涯殿留下一人吗？”那年纪看着颇为年轻的白云真人尴尬笑道：“你放屁，往年没见你那么好心，我告诉你，这等弟子我宁愿不要，晚年什么丙中、丙下往我这里扔也就算了，现在连这等庸才都要往我这里塞，把我无涯殿当什么地方了？”苏千意怒道，白皙的脸涨红。白云真人脸色尴尬地看向了广陵真人，广陵真人忙打圆场：“千意师弟不要动怒，你无涯殿不是多年没有弟子加入了吗？这萧逸风看着也是福泽深厚之人，不然你就收入门下，好好教导一番。广陵师兄既然觉得他福泽深厚，为何不收入门下，好生教导一番呢？”苏千意不满道。广陵真人闻言亦是一脸尴尬，苦笑道：“我太极殿弟子门人众多，就不与你们抢夺了。广寒师姐，你既然把他领回来，想来与他有缘，为何不收入门墙？”苏千意又冲柳寒烟道。柳寒烟不动声色扫了萧逸风一眼，心中一动，嘴上却仍然淡淡说道：“我门下从来都是女子，
何时收过男弟子？千亿师弟，不要胡搅蛮缠，我们都是按照真武排序来的。你乌鸦殿的真武排序技不如人，还有什么好说的？广威道人见众人一直推脱，沉声道。苏千亿被戳中痛处，气得满脸通红，怒道：反正我是不会要他的，广威师兄你待如何？说完就盯着广威真人，大有一言不合就开打的意思。原来他们问天宗酒店每10年有一次弟子间的会晤，按修道时间划分为修道100年以下和修道100年至300年2个阶段，然后按照各殿弟子在会晤中的名次来决定接下来10年中入门弟子筛选顺序，胜者优先选择。而乌鸦殿年年倒数第一，所以每次都是挑剩下的歪瓜裂枣。以往还好，还有弟子进账，哪怕歪瓜裂枣。如今每年弟子都不多，几乎都被其他殿挑走的一干二净。乌鸦殿如今已经好几年没有弟子入门了，再加上弟子质量不行，如此恶性循环，导致乌鸦殿越来越难以翻身。今年难得有了一个挑剩下的，结果却是一个盯下的弟子，难怪苏千亿如此生气了。千亿师弟，广威师弟，不要动怒，两位都是得道高人，争来争去成何体统？广灵真人见两人差点打起来，叹了口气，沉声道：广威师弟说得对，收徒一事我们都是按照真武排序来的，无规矩不成方圆，要愿赌服输才好啊。若有不服，不妨下一次真武排序再斗上一场。正是如此，此事我赞同掌门师兄的说法，千亿师弟愿赌服输吧。柳寒烟适时落井下石道。他心中想到，小屁孩，我已经仁至义尽了。如今3位真人抱团，其余真人见状自然是纷纷附和称是。苏千亿气得满脸通红，怒道：好好好，我们下回真武排序再见真章。说完气的拂袖化作一道红光冲天而去。广灵真人微微一叹，其余各殿的真人们面面相觑。向天哥，还不赶紧把你小师弟领回去？广威道人见状，只是淡淡吩咐原来站在苏千亿身后的弟子道。那弟子身材魁梧雄壮，长相憨厚，闻言看了看萧逸风孤零零站在场上的样子，心生不忍，在心里面权衡了一下，也掠下高台，对萧逸风说道：这位师弟跟我走吧。萧逸风不知道台上众人的争执，本已经失望透顶，没想到会突然峰回路转，心中一喜。他看着熟悉的大师兄向天歌，点了点头，跟着他走到一旁，场边叶九思那提起来的心才放了下去。场上广灵真人又说了些勉励的话，鼓励各门人弟子努力修行，才让众弟子带新进弟子回到各殿。向天歌带着萧逸风御空飞走，一路云气破空，俯瞰问天宗美景，美不胜收。向天歌看了看这个不知道能不能成为自己小师弟的人，倒没有师傅苏千亿那般不耐烦。他性子憨厚，不喜争斗，没有那么多弯弯肠子，因此对萧逸风颇为和善。萧逸风却能够明白苏千亿的想法，以自己这资质，的确没人愿意收留，若不是机缘巧合，以自己的天资，无论如何也是达不到前世的修为的。向天歌知道萧逸风与那些主动上山的孩童不同，是家破人亡，迫于无奈才上山的。他怜惜萧逸风的遭遇，又心疼他刚刚孤零零站在场上的样子。向天歌伸手摸了摸萧逸风的头，柔声道：你叫萧逸风对吧？我叫向天歌，你可以喊我向师兄，不必难过，以后我们就是一家人了。萧逸风情不自禁想起了上一世的时候，向天歌对自己的好，虽然不习惯被摸头，还是用力点了一下头道：向师兄。好好，逸风，我给你讲解一下我本门情况和本殿的情况，让你好好熟悉一下我们宗门。向天歌微笑点头道：谢谢向师兄。萧逸风点头道：都一家人，你跟我客气啥？等一下我再与你一同去拜见我们无涯殿的殿主，也就是我师父，大家都在无涯殿主殿等着呢。向天歌笑道。萧逸风点了点头，向天歌一边飞过问天宗各峰，一边给他介绍无涯殿和问天宗的概况。虽然这些萧逸风都已经知道，但是在世为人，还是听得津津有味。问天宗乃是正道修真大宗，与玄月宫、无相寺并称修仙3大势力，明面上9大成器真人，门人弟子众多。问天宗一开始只有5殿，后来不断合并了其他势力，形成了9殿之势。其中一开始的5殿为嫡系，一般以道号自称，如广威、广灵、广阳。至于后来合并的势力，则为支脉，道号笼统不一。但虽然苏千亿不用道号，却也是嫡系之一。至于为何不用道号，却是他本人不喜自己的道号广谱。问天宗9殿，每一殿拿出来都可以成为一个修真大派，更何况9殿合一，隐隐有执政道之牛耳之势。问天宗9殿，每殿占据10余座山峰。问天宗占地面积极大，连绵数万亩，每殿拥有自己的主峰，各有各的特色。像无涯殿便拥有15座山头，一般修为有成的弟子就能自己占据一座山头，像天歌便有了自己的一座山峰。而问天宗各殿之间也有着自己的护殿大阵，只是一般不打开，一般除非特殊情况，不会随意造访其他殿。问天宗各殿之间主殿不是固定的，一般而言，哪殿最强，哪殿则会成为主殿。
问天宗的真武会武就是衡量各峰实力的一个量尺，所以如今的主殿太极殿地位颇为尴尬，被乾坤殿盖过风头。而他们无涯殿虽然常年垫底，但并非就一直如此了。他们无涯殿也曾经是问天宗的主殿，只是因为种种原因才沦落至此。而问天宗的弟子有3种入门途径，一种是如萧逸峰这般，由问天宗下的势力搜罗，集中在一块，经过层层筛选，获得到殿主以及长老的举荐，从而进入到问天宗，这些都属于各地的天之骄子。由于如此难得，这些弟子几乎都会成为真传弟子，但哪怕殿主不收，也会由门下弟子收入门中，成为再传弟子，属于问天宗的核心力量。别看这些弟子只是丙等，放在外界也是1等1的修道苗子，更别提甲等的弟子了。另一种就是由那些真传弟子举荐，或是背景深厚，被问天宗执事等举荐，又或者是在第一层筛选中落选，则会选择成为问天宗的杂役弟子，负责处理各种事情。若岁数过大或者能力不足，则会被外放出去，成为外门弟子。若足够努力，表现出足够的天资，就会被收为普通弟子。再经过自己努力，拜师某位殿主，成为真传弟子也不足为奇。第3种就是殿主自己外出寻找弟子，自己收徒，或者是真传弟子收徒。若是殿主收徒，则为真传弟子；若是真传弟子收徒，则为再传弟子。而萧逸峰如此拜入门中，只有2种可能：第一就是成为苏千义的真传弟子，如果苏千义对他仍然是如此反感，恐怕不会收他为真传弟子，很大可能就是让门下的弟子收他为再传弟子。想到此处，他不禁有点纳闷：柳寒烟，你个坑爹娘们，我记住你了，真传便再传，亏大了。逸峰，你可是在想自己能否成为真传弟子？无妨，哪怕师傅他老人家不收你为徒，我也会收你做我徒弟。有我在，你在无涯殿不会有人欺负你。向天歌对萧逸峰笑道：向师兄。萧逸峰闻言不由感动异常。没事的，我们无涯殿人数虽然少，但我们师兄弟感情很好的，都是十分好的人，你就当自己家就行。飞了一炷香的时间，向天歌便带着萧逸峰来到无涯殿主殿问心殿。问天宗无涯殿一脉上下人等此刻都集中到了问心殿中。这里白色的巨大砖块铺地，碧绿如玉的殿顶，一根根雕龙画凤的石柱，气派异常，让人恍若到了凡人的金銮殿一般。大殿中央地上刻着一个大大的龙图形，殿内宽阔异常，高高的殿堂上巨大的座椅通体碧绿，不知道是何种材质，旁边摆了一张小一些的玉椅子。此刻殿堂上坐着2人，一人正是无涯殿殿主苏千义，另一人是个安静端庄的绝美宫装少妇，乍一看去30多岁，再仔细看又似乎20来岁，风姿绰约，乃是苏千义的妻子林子韵。林子韵乃是仙家大派洛书府门下弟子，与洛书府当代府主是师兄妹关系，在苏千义当上无涯殿殿主之事上出了大力，本人更是洞虚境界的高手。也正是因为他，苏千义才能在无涯殿如此弱势的情况下还稳坐殿主之位。可以说，没有他就没有今日的苏千义。此刻林子韵他身前抱着一个小女孩，年纪跟萧逸峰相仿，10岁左右。她眉目如画，一双明眸水汪汪的，极是灵动，惹人怜爱，继承了林子韵的绝美基因。小小年纪就能看出，长大一定是个祸国殃民的美人胚子。这小女孩乃是苏妙琴、苏千义2夫妇的掌中之宝。此刻她手上抱着一只浑身雪白的猫，毛发极长，胖乎乎的，与她相得益彰。此刻正一脸好奇看着站在殿中的陌生人萧逸峰。至于其余弟子，则站在2侧，一字排开，总共有10几人，身着淡蓝色衣袍，这些属于苏千义的真传弟子。在后面则是身着其他颜色衣袍的普通弟子或者在传弟子，林林总总竟然也有不下200人。至于杂役弟子，只能在殿外候着。这些人或高或矮，或壮或瘦，此刻的目光都落到了萧逸峰2人的身上，准确说萧逸峰身上。看着苏千义一家和一众熟悉的师兄师姐，萧逸峰一时有些热泪盈眶。自己上一世奋斗了20余年，才站在此地与他们成为师兄弟。这一世自己抱了大腿，吃了个馊了的软饭，才能这么早就站在这里了。只是不知道能不能顺利拜入苏千义门下。上一世自己虽然与各位师兄弟相处不久，却也其乐融融，但自己上一世好日子没过多久，也就30年左右。回想起上一世师父莫名其妙陨落，自己被诬陷是杀害师父的凶手，连师父最后一程都没能送别，只能背负骂名远遁，是他心中永远的遗憾。而师父走后，师娘师姐独木难支，无涯殿很快分崩离析，彻底被缺战纠巢。此时他心中暗下决定，这一世既然机缘巧合下自己重新拜入无涯殿，那自己一定不能再重蹈上一世的覆辙。正当他想着时，向天歌躬声道：师父师娘，弟子把萧师弟带过来了。苏千义哼了一声，颇有些不耐烦，
林子韵已经从苏千义那得知了萧逸风的事情，知道他是被迫上山，因此多看了萧逸风2眼。林子韵见他眉清目秀，眼含泪光，以为他是为了自己的经历而神伤，他心中不禁一颤，莫名心疼起来，内心中将他和自己心中的一个影子重叠了起来。林子韵心中暗叹一声，柔声对苏千义道：“千义，你看如今我们无涯店也已经多年没有再收弟子，如广林师兄所说，此子与我们也算有缘。再说晴儿如今不是正缺个玩伴吗？他们年龄相仿，想来应该很谈得来，你就收他为徒吧，与晴儿有个伴，大不了我亲自教导他便是。”他怀里的苏妙琴看了看这个小师弟，他年龄较小，是店内的小公主，而由于无涯店多年没有收弟子，其余弟子年龄都是比较大的，他一直感觉跟他们聊不来。苏妙琴闻言跳下林子韵怀抱，跑到苏千义面前，兴奋拍手道：“好啊好啊，爹，我终于要有小师弟了吗？”苏千义虽然脾气暴躁，但对自己妻子非常疼爱，更何况自己的掌上明珠苏妙琴。他轻轻摸了摸苏妙琴的脑袋，把她搂入怀中，柔声道：“晴儿想要个师弟吗？”苏妙琴瞪着圆溜溜的双眸，小鸡啄米般点头道：“当然了，早上娘说爹，你去给我找小师弟或者小师妹了，难道不是吗？”苏千义犹豫了一下，还是不忍扫了女儿的兴致，无奈道：“是，爹听你的。”所以说来也古怪，本来萧逸风是不可能成为真传弟子的，以苏千义的性格，恐怕回来也会让他成为再传弟子。而萧逸风这个幸运儿，就这样在林子韵和苏妙琴的助攻下，莫名其妙一步登天。这让心里想着，若师傅不肯收萧逸风，他便收他入自己门下的向天歌都有点猛，不禁感叹这个小师弟果然鸿福齐天，也由衷为萧逸风而高兴。林子韵笑了笑，看了苏千义一眼，不再说话。苏千义看着萧逸风，有些不耐烦道：“行了，择日不如撞日，恰好今天人齐，你便在此行拜师礼吧。”萧逸风一脸懵逼，他已经做好了当再传弟子的准备，怎么幸福来得如此突然？这是怎么一回事？自己怎么就突然成了真传弟子了？萧逸风虽然吃惊，但有了前世的经验，不需要旁人提醒，便立即跪下。他重重跪了下来，咚咚咚连磕了9个头，又重又响，久久跪伏于地上，嘴里说道：“弟子萧逸风拜见师父师娘，见过各位师兄师姐。”好啊好啊，我终于不是最小的了，我也有小师弟了。却是苏妙琴忍不住笑了出来。好了，就这样吧。莫名其妙收了个真传弟子，苏千义心情急糟，挥手道：“天哥，他就由你先带着，本派门规戒条还有些入门道法，就由你先传授。”向天哥应了一声是，随后有些迟疑，又道：“不过师傅，小师弟年纪还小，这真传弟子的功课……”苏千义白眼一翻，没好气道：“没听你师娘说吗？他跟晴儿一起上课，不用跟其他弟子一般。”说完站起身，头也不回，便向后院走去。众弟子一齐居身，道：“恭送师傅，店主。”苏千义一走，还没等众人开口，小女孩模样的苏妙琴已然身院中小石卵铺砌成小径，两边都是草坪，夜风吹来，树叶竹枝轻轻摇动，一阵青草幽香传来，很是清静。四周寂静无声，不知明处隐隐有虫鸣声传来，一声两声，滴滴切切，月华如水，洒在他的身上。他昂首看天，只见繁星点点，月正当空，皎洁明亮。上一世他本是问天宗的普通弟子，却被诬陷杀师叛宗，眼睁睁看着暗恋的师姐嫁为人妇，自己背负骂名逃亡天下，与自己相恋的魔教圣女林清言为自己而死。上天入地走投无路的他，只能加入魔教，无所不用其极，成为一代魔君，被迫挑动天下风云。然而命运就是这般捉弄人，在一次次追杀与交手中，他与问天宗飞雪殿的天之娇女柳寒烟相恋，两人约定携手归隐，不再过问世事。萧逸风本想借着皈依佛门，借着无相心经洗去魔性，与柳寒烟携手归隐，一代神僧慧心见他真心悔改，好心让他入寺内修行，传他无相心经。命运却不肯轻饶他，命运之轮再一次被黑手推动，一代神僧竟莫名陨落，他再一次背负骂名逃离。心灰意冷的他将错就错，毅然决然引动第4次正邪大战，想找出幕后黑手，却无功而返。好在柳寒烟从始至终都相信自己的清白，得此佳人，夫复何求？萧逸风深感一切都是浮云，厌倦一切，因此借故诈死脱身，隐居问天宗附近，只等柳寒烟处理好一切，两人便出海访仙，从此只羡鸳鸯不羡仙。造化弄人，却被黑手驱使的林清言之魂所找到，为了解救对方，脱离黑手控制，他毅然自爆。本想着一世完结，却不料上天给了他一次重生的机会。这一世，既然从他入问天宗起，那他就是要找出那操纵他一生的幕后操盘手。不管自己为什么重生，于是又回到了过去。但是既然我回来了，我就不会再让一切不该发生的发生。这一世，我要主宰我的命运。他低低的念了一句，像是在对自己说，又像是对天发誓。正想着，
突然有脚步声传来，萧逸风回过头看向院外，只见一个灰衣少女站在门外。只见此女18、19岁，虽然穿着普通的绿色衣裙，却难掩清丽的容颜，是个难得的美人。见了自己，一时有几分错愕，但很快就回过神来，对自己行了一礼，道：“见过萧少爷，奴婢是主母吩咐过来伺候您的，名叫连月，您唤奴婢小月即可。”萧逸风苦笑一声，道：“小月姐姐不用客气，我不是什么少爷，你叫我一风即可。师娘让你过来照顾我饮食起居，我实在推脱不得，以后还是得劳烦小月姐姐了。伺候一风少爷本就是我的分内之事。”小月见他语气和善，心中悬着的石头微落。她本是苏氏王朝的公主，名叫连月，因其母亲不想沦为政治筹码，因此才大费周章得以成为洛书府的杂役弟子。在幼年时，跟着林子韵一同入了问天宗，一直服侍苏千义一家。因林子韵极为宅心仁厚，他们日子倒也过得舒坦。今日突然被告知要赐予一名新晋真传弟子做侍女，可让他大吃一惊，以为自己做错什么了，又或者这位真传弟子有何等不凡，竟值得主母如此关爱，要以色于人。想来伺候林子韵的意思七上八下，结果一见却是个10岁左右的少年，心中这才长舒一口气。小月姐姐，你以后就住在1楼房内吧，我住在3楼，有什么事情可以上3楼寻我。你先去收拾一下房间吧。萧逸风哪知道他的弯弯肠子，摆了摆手道。小月领命称是，行了一礼，走入楼内，收拾自己房间去了。萧逸风看了看他的背影，自顾自地笑了一下，抬头看了看天上明月，转过身走回3楼的房间，盘起膝来，自顾自地运起气来，吸纳天地灵气。如果让向天歌和苏千义看见的大吃一惊，毕竟此时还没有任何人传授萧逸风问天宗法诀。但萧逸风知道，从前世自己的了解来看，入夜以后不会有人来自己这小院，只是这小月不知道是何种品性。但料想能成为林子韵的侍女，亦是极之轻重之人，不会无缘无故闯自己房间，因此也没有顾忌。越早修炼越好，自己是一分也不想多浪费，毕竟不管自己想怎么样，实力才是一切的基础，没有实力只能无能狂怒。此时无相心经问天9卷，星辰真解在他脑中一一掠过，他所行的仍然是星辰真解和问天9卷并行，辅以无相心经调和，又因纯正的星辰真解和问天9卷有所不同。虽然单独修习其中一种进展会更快，但是有前世经验，萧逸风知道2道并行，后劲会一浪比一浪强。月色洒在窗前，投下一片片树影，树影摇动，静谧而安静。而房内有一名少年闭目修炼，脸上无悲无喜。第二天一早，修炼了一宿的萧逸风张开双眼，一夜的修炼，自己只能感觉到微弱的灵气，连引气入体都做不到，摇了摇头，自己这天资真的太差了。此时小月早已经起来，萧逸风笑着打过招呼，小月忙打了水过来，萧逸风洗漱一番，就打开房门，站在院子中活动一下一宿没动的筋骨。虽然自己早已经习惯了呼吸吐纳，但这个身体经过一宿一动不动，那叫一个酸痛。不一会，他就听到了声响，只见一只1米高、通体雪白的雪狮率先跑了进来，而在雪狮后边，苏妙琴一身白色衣袍，紧身打扮，跟着小跑了进来。看见院子里面活动筋骨的萧逸风，苏妙琴明显愣了一下，吃惊道：“呀，你居然已经起床了，我还寻思着带小白过来。”说到一半，他突然止住了话头。萧逸风瞄了那只雪狮子一眼，知道是苏妙琴平时抱怀里的小猫，见它身躯庞大，尖牙锋利，浑身毛发炸起，很是凶恶的样子。又见苏妙琴一副吃惊的样子，忍不住笑道：“寻思着干什么呀？师姐，你该不会是想着早早带着只大雪狮过来吓我一跳吧？”“哪有的事，你别胡说。”苏妙琴小孩子心事被戳穿，脸红红的这狡辩了一句，然后忽然面色一肃，大声道：“我是怕你睡过头了，特地过来叫你起床，我与你一道上山砍竹子去。快走快走，别过了时间。”萧逸风见状连忙应了一声，说道：“我准备好了。那师姐我们走吧。”说罢走到那雪狮子面前，摸了摸他的头，惹得雪狮子一阵龇牙咧嘴，又不敢动嘴咬萧逸风。萧逸风摇了摇头，这死猫还是这般生人勿近的样子。见小白居然吓不住萧逸风，苏妙琴气呼呼地喊了一声，接着扔了一把柴刀过来。萧逸风双手接着，见是一把普通柴刀，入手还颇为沉重，稍微活动了一下，颇为顺手。准备妥当，苏妙琴手一招，小白往他怀里一扑，在半空中化为一只雪白小猫，落入他怀中。苏妙琴带着小白一马当先，走在前面。萧逸风随着苏妙琴走出房去，只见天色尚早，还是清晨时分，走出回廊，看向后山，远处还有朦朦胧胧的雾飘荡在山间。这两人一猫就这么走向无涯殿的后山。这一路倒是极远，两人一路走去，苏妙琴雪白娇小的身影在山道间晃动着，轻快至极。小白更不用说了，跑前跑后，一会窜前，一会溜后，间中还钻进路旁林间，也不知干些什么，很是活泼兴奋的样子。
萧逸风看着苏妙琴蹦蹦跳跳的样子，若有所思。这般天真可爱的少女师姐，又是如此美貌，哪个少年能不喜爱？当年自己也曾对师姐相当爱慕，只是身份原因，加上自知天赋低微，上一世的他极为自卑，自觉配不上师姐，把这份爱慕深深藏在心底，不曾诉之于口。只怕最后苏妙琴都不知道自己的傻傻师弟曾经喜欢过自己吧。后来苏妙琴认识了同样风华绝代的玄逸，两人一见钟情，最后虽然半因为政治，半因为爱情定下婚约，也不失为一段佳话。只是那订婚宴上黯然心碎的师弟，除了师娘看出了自己的黯然，曾与自己一番长谈，劝解一番外，却无人理会是了。萧逸风已经不是前世那不懂呼吸吐纳的傻小子，一路上默默运转问天九卷来调理呼吸，虽然还是走得颇为吃力，起码不会像前世一般完全走不动。苏妙琴走在前头，看他居然游刃有余，闲庭信步的样子，没有出丑的样子，哼了一声，居然加快了步伐。萧逸风苦笑一声，以前怎么就没发现师姐如此腹黑呢？只得加快步伐追上去，本来就吃力，这一加快步伐，顿时气息急了起来。前方的苏妙琴听到他的喘息声，得意一笑，步伐更加轻快起来。好不容易爬到那个小山坡前，此地种着无数黑铁木，此木属于一种常见的灵植，生长极快，门内平常用来炼器、炼丹、烧火用，唯一的特点就是硬。一棵棵黑铁树粗的需要2人环抱才抱得过来，细的也得1人环抱。来到此处，萧逸风已是上气不接下气，而苏妙琴与小白早已经好整以暇，在那里看他笑话。苏妙琴带着萧逸风穿梭林间，走了一会，来到一处黑铁树密布的地方。此处的黑铁树一棵棵都有水缸大小，粗得很。萧逸风目瞪口呆，他对此处可是了解极了，这么粗的黑铁树起码长了100余年，根本就不是他这种入门弟子能砍得动的。就是这里了，你往后3个月里每天砍1棵就可以了。苏妙琴一本正经地道。萧逸风知道这个砍树是为了锻炼入门弟子的体魄，强身健体，而且让弟子在砍树中感应体内灵气的循环，但并不是让自己跟着树死磕呀。师姐，这黑铁树这么粗，我怎么砍得动？你确定这是入门弟子砍的，是不是搞错了？萧逸风讶道。你的意思是我还会骗你吗？你怎么知道这是黑铁树的？苏妙琴哼了一声道。萧逸风见状连连摆手道，没有没有，我的意思是师姐，我刚刚入门，还得多多锻炼才能跟你这般优秀。昨天天哥师兄吃饭时候有跟我提过这个黑铁树，属于极为坚硬的树木品种。他顿了顿，陪笑道，不是像师姐你这样道行高深的，根本砍不动。你看我这小胳膊小腿的，你看是不是你记错了？我要砍的不是这个。他算明白了，苏妙琴孩童心性，现在收了个小师弟，结果老气横秋的，让他想当师姐的派头没了，大为不爽，再给自己摆下马威呢。哥哥，小胳膊小腿。苏妙琴见萧逸风一边说一边捏着自己的胳膊，极为滑稽，笑弯了腰，好一会才辛苦地板着脸道，好吧，你说的有道理，是我思考不周了，你跟我来吧。说完笑着转身，带着萧逸风来到另一片小黑铁树林里面。此处的黑铁树都是小树苗，只有大腿粗，纤细得很。萧逸风长舒一口气，他可不愿意跟那100年以上黑铁树死磕，当即赶紧笑道，谢师姐。苏妙琴努力摆出一副师姐的样子，道，你就在这砍吧，我要去做自己的功课了。说完笑着转身离去。这天早上，萧逸风一个人在此面对着那棵黑铁树，磨、压、砍、劈、锯、折，就差没用上牙咬了，还是奈何不了那破树。虽然有着呼吸法调理气息，再配上特殊的运力方式，但是他毕竟身体孱弱，过了2个时辰，日头升到了半空，他全身大汗淋淋，手足也酸软无力，居然也只把这棵黑铁树砍断一半，还有半截在藕断丝连。这时候一阵歌声传来，只见苏妙琴哼着不知名的曲儿，带着小白蹦蹦跳跳的走了回来，看到萧逸风的狼狈样子，又看了看那根黑铁树，笑盈盈道，小师弟要不要帮忙啊？要，师姐救命。萧逸风能屈能伸，毫不客气。弱鸡。苏妙琴摇了摇头，举起柴刀，只见他手起刀落，刀声破空，啪一声，那黑铁树就应声而倒，一脸得意洋洋地看着萧逸风。萧逸风连忙道，师姐真厉害，谢师姐帮忙，我会努力自己一个人搞定的。苏妙琴看了他一眼，老气横秋道，不错不错，孺子可教，回去吧。说着就负着小手，趾高气扬地带着小白向林外走去。萧逸风叹了口气，哎，太丢人了。一天的早课当然没有这么容易结束。萧逸风跟着苏妙琴回到殿内广场中，向天哥早已等候在此。他如今修为到达瓶颈，苏千亿让他专门教导师弟师妹，以求触类旁通。见2人回来，向天哥开始言传身教，教导2人一套剑法，剑法不复杂，他示范了一次，带头舞了起来。苏妙琴早学过，萧逸风其实也早已经学过，看了一通以后，
对向天歌说道：“师兄，我学会了。”萧逸风两人跟着向天歌舞起了这套剑法，活动起四肢来。向天歌不时指点一二，这就是他们的早操。早操过后，苏妙琴头也不回的跑回自己的小楼，这是去洗漱一番，准备吃早饭去了。萧逸风也向向天歌告辞，回到房内，吩咐玉儿为自己打了一桶热水，把自己一身汗味洗去，换了一身衣物。不一会儿，有玉儿进来禀告道：“逸风师兄，主母差人叫你过去吃早饭了。”他那一脸惊讶，仿佛想不明白，明明不是集训日，为何萧逸风会有此殊荣。萧逸风连忙赶去了膳房。早饭期间，苏千意问了几句萧逸风早上的情况，苏妙琴添油加醋，大大数落了萧逸风一番，说的萧逸风大为尴尬，不敢看苏千意一眼。哪怕再世为人，也架不住这样的丢人，暗下决心，什么宏图伟业都先一边去，别再丢这个人了。苏千意听着女儿的话，连连摇头，末了手一摆，只说了2个字：吃饭。林子韵却是笑着问了萧逸风是否住得惯，有什么需求向师娘说。这把萧逸风感动得无以言表，上一世自己入门晚，师娘也对自己照顾有加，师娘不管前世今生，对自己仍是这般亲和。早饭以后，向天歌带着萧逸风来到一处偏房，萧逸风这一天的早课算是正式开始了。向天歌肃然道：“小师弟，你出入我仙门，我给你讲讲我修真的常识。本派不传的秘法，乃是问天9卷，乃我门派立门之根本。问天9卷，每一卷对应着修真的一重境界。我们修道，人分为炼气、筑基、金丹、元婴、出窍、合体、洞虚、大成、渡劫9层境界，每层境界又细分为9个小境界。小师弟，你初学切记不用急躁，要稳扎稳打。”师兄，我知道了。萧逸风连连点头。向天歌脸色一整，正色道：“之所以让你稳扎稳打，是因为每个境界突破后，实力并不是都固定的，根据你的突破方式而改变。比如炼气突破至筑基，就分为天道筑基、地脉筑基、人道筑基。其中以天道筑基成就最高，不仅灵力、身体等增强更多，而且会获得罕见的天赋。比如师兄我的天赋大道清火，便可以让我的火属性法术威力强上3分，和吸收火源灵力更快。每个人获得的天赋都不一样，有些很鸡肋，有些则强的逆天。你别小看这点差别，可能1境2境相差不多，一层层叠下来，到了修道后期，一个根基扎实的金丹都可能按着元婴低头。所以小师弟，你要切记心浮气躁，要将根基打得结实。修真门派如此多，为何单独我问天宗、玄月宫、无相寺独领风骚？就是因为我们注重根基，可能在进展不快，却胜在结实。另有一事，我不得不正告于你，本门奇术精深神妙，邪魔妖人多有窥探，你需立下重誓，学成之后，若非本门弟子，绝不传于外人。立誓以后一旦泄密，将会有心魔滋生，大道难成。萧逸风心中一动，上一世自己叛出师门时候，只有金丹修为，导致只学会了问天9卷中前4卷，而后只能主修星辰真解。没想到这一世还有机会继续3教合一修炼。但他随即清醒，斩钉截铁道：“是。苍天在上，弟子萧逸风日后若泄露问天宗道法秘密，必遭五雷轰顶，死无葬身之地。”向天歌微笑点头，让他在桌前坐下，先教他如何打坐，引气入体，再粗略说了一下人体经脉和功法运行要领，最后便传了他问天9卷前3卷的修行法门。萧逸风虽然早已经懂得，前几卷甚至比向天歌更加精通，但是怎能辜负师兄的深情厚谊，因此听得极为认真。向天歌好为人师，见萧逸风手托脸腮，听得入迷，不由兴致大发，侃侃而谈，从修为境界到门内情况，各门人修为境界都一一说来。萧逸风时不时会提出些许疑问，极大的满足了向天歌的弹性，到后来甚至都谈起了门内各种八卦、各种小道消息，听得萧逸风目瞪口呆，仿佛第一次认识自己的这个师兄。原来你铁塔般外表下，居然还有如此八卦的内心。1个时辰的课程很快过去，萧逸风刚出了殿门，就被侍女领着前往了一处宫殿内。走入宫殿内，只见这间房中密密麻麻都是符纸。此宫殿顶为圆顶，上刻周天星斗，而脚下踩着一经八卦。房中还有各种各样的人体模型，上面刻着奇经八脉。苏妙琴和一位老夫子模样的人早已经在宫殿中等着了。问天宗一脉属于道家，自然需要懂得周天星辰，也需要熟悉阵法符箓。萧逸风忙上前冲老夫子道：“逸风见过二师兄。”教授2人的正是萧逸风二师兄灵虚老道。灵虚老道轻轻点了点头，也不墨迹，开始了传授，还刻意放慢了速度。好在萧逸风并非一窍不通，而是早已经学过。他并非十分精通，当年只觉得深奥异常，如今见识眼界不同了，只觉得颇为有趣，时不时提出一些疑问。灵虚老道一番解释，2人倒是其乐融融。而旁边的苏妙琴本来快打瞌睡了，见状强打精神，不肯落后于萧逸风，倒是让灵虚老道大为意外。在将过周天星辰、易经八卦以后，
灵虚老道先是示范了一番，画下了一张聚灵符，然后让两人临摹此符。苏妙琴不说，早有基础，而萧逸风全神贯注临摹这一张符箓，竟也是一气呵成，让灵虚大为赞叹。一场课程下来，哪怕萧逸风刻意藏拙，但还是表现出了不凡的天赋，让灵虚老道大为满意。又是一个时辰的课程过去，头昏脑胀的苏妙琴和萧逸风又来到了向天歌处学习五行术法。这个是苏妙琴擅长的，一节课下来得意洋洋的样子，眉开眼笑。而萧逸风虽然也会，但体内空荡荡的，又怎么施展法术呢？从向天歌那出来，只见苏妙琴一脸不情不愿地挪向另一处宫殿，原来那是四师姐所在的实战课。而四师姐虽然与苏妙琴颇为要好，教学上可是一点没放水。苏妙琴对这实战课苦不堪言，所以颇为不乐意。到了店门口，还在踌躇不前。萧逸风以前也没少吃苦头，现在看着苏妙琴这般模样，还是没忍不住笑了笑。苏妙琴看了他一眼，气鼓鼓道：“笑什么？等一下挨打了，看你还笑不笑得出来。”说完视死如归的走了进去。萧逸风紧随其后，然后里面没多久传出了两人疼痛的痛呼。漫长的一个时辰过去，苏妙琴跟萧逸风身心俱疲的艰难走出，各自快步走回自己的院子。月儿早已经按林子韵的吩咐准备好了药浴，萧逸风只觉得浑身疼痛，不敢犹豫，让月儿出去，自己脱去衣物，跳入浴盆中，运起问天九卷和星辰真解，全力吸收起药力来。论起断体，还是修魔者擅长，这是为两人打熬身体的最佳方式，只是过程异常痛苦，也就无涯店人丁洗手，林子韵对两人疼爱有加，才会如此舍得。到了午饭时分，两人各自拖着沉重的步伐来到膳堂，对视一眼，都是后怕不已。林子韵见状，虽然心疼两人打熬身体的辛苦，又见两人有伴，相处颇为融洽，又略感欣慰。饭后两人休息一番，又开始了下午的课程。两人去到一处炼丹房，跟着店内一外聘长老、枯木道人学习各种草药、奇经八脉，还有炼丹知识。而后就是跟着孔武有力的五师兄程红学习炼气的知识。最后则是他们一天中最后一节课，却又是回到二师兄灵虚子所在，跟灵虚子学习历史，了解修真界历史，还有各种法器、法宝。灵兽开阔视野，萧逸风的见识自非前世可比，但还是听得聚精会神，很多以前没发现的，居然都能在这学到，让萧逸风大感意外。原来早就有金山银山摆在自己面前，只是自己不知道而已。苏妙琴却兴趣缺缺，以前萧逸风也是这般，现在却认真学习，让老道大为满意，连连抚须。苏妙琴性子好强，不甘落后，也努力记着。在林旭一顿洗脑后，萧逸风疯狂记着，由于此时神魂尚弱，也觉得有些许头昏脑胀。两个人有点眼神呆滞的走出宫门。这次一天的课程算是结束了，结果萧逸风正打算走人，跟苏妙琴告辞一番，苏妙琴却一个机灵，一把抓着萧逸风，水灵灵的美目亮晶晶的，露出小狐狸般的微笑道：“小风，我带你去个好地方，跟我来。”说着拉着萧逸风就跑。因为接下来的课程与萧逸风无关，因为那是林子韵为苏妙琴而开设的私人课程。这个课程便是琴棋书画。林子韵出身洛书府，自然精通这些，此举是为了培养女儿的琴棋书画、知书达理，还有各种礼仪。但苏妙琴岂会放任萧逸风一人逃跑？只见苏妙琴拉着萧逸风跑进一处亭阁中，林子韵此时一身宫装，正坐在湖心抚琴，悠悠琴声传出，让人心神安静。林子韵见苏妙琴拉着萧逸风风风火火跑过来了，疑惑地望向苏妙琴：“娘，小风他说他对这些也很感兴趣，所以我就拉他一起过来学习了。”苏妙琴连忙说道。林子韵不由一脸好笑问道：“逸风，当真如此？”“是的，师娘。”萧逸风在苏妙琴的眼神和捏紧的拳头下，硬着头皮道。猝不及防下被苏妙琴拉了过来，现在他可不敢得罪苏妙琴。林子韵何等冰雪聪明，更何况知女莫若母，只是想了想，萧逸风多学点东西总是没错了，也给琴儿找个伴。而且萧逸风没有太过反对，而且他心中一直有个遗憾，如今看着萧逸风和苏妙琴，不由觉得有点恍惚。他笑了笑，点了点头，冲着外面的侍女吩咐一声，安排多了一张桌椅。苏妙琴见状，不由得意地向萧逸风眨了眨眼。林子韵让萧逸风两人坐下，开始教授两人琴艺。苏妙琴本想看萧逸风笑话，却不料萧逸风学得有模有样，一时竟有点气馁，这家伙就没有学不会的吗？林子韵也对萧逸风的天赋大为赞赏，见苏妙琴不似往常般敷衍了事，而是聚精会神，不禁微微一笑，对萧逸风的好感又多了些许。只有萧逸风知道自己的斤两，自己的琴棋书画还是跟着柳寒烟学的，被柳寒烟按着学了那么多年，才这点本领。不过看着师娘和师姐开心的样子，也只得认真全神贯注的学了起来。自己前世亏欠师傅师娘太多，如果这样能让师傅师娘开心一点，自己万死何辞。两人学过琴棋书画后，接下来就是自由活动时间。
萧逸风拖着疲惫的身子回到房中，虽然他精神不觉得苦，还甘之如饴，但是身体吃不消啊。上一世自己可没这种待遇，作为最低阶的杂役弟子，在底层挣扎了多年，如今这种真传弟子的待遇可是梦寐以求的。回到院子中，小月看他这般模样，不禁十分羡慕，因为如他这般的侍女是享受不到萧逸风这般的修炼资源和系统的教导的。萧逸风亦是明白系统传授的难得，一般的门派哪有问天宗这般体系完善、功法、符录、诗书等等一体的系统培训，更何况萧逸风所在的无涯殿更是曾经当过主殿的，又有万花谷的传承。萧逸风交代小月在晚膳时分叫自己，便蹒跚着上楼修炼了。晚饭时段，萧逸风大快大剁，虽然吃得很讲究礼仪，速度极快，狼吞虎咽的疯狂吞咽这些充满天地灵气的食物，一天的修炼下来，他身体空得很厉害。苏妙琴看了他一眼，不甘落后的飞快下快，但吃相依旧极为优雅。林子韵连忙提醒他们二人慢点吃，小心灵气太多，消耗不过来。苏千意大为纳闷，一脸疑惑地看着两人。林子韵笑了笑，小声给他传音说道：“我问了天哥和灵虚几人，今天有一峰在琴儿课程学得极为认真，因为小峰悟性极高，学习认真，被小峰一刺激，琴儿学得可认真了。”苏千意闻言，脸色也缓和几分，看萧逸风也不再那么碍眼了。这小子也有用的吗？傍晚，萧逸风回到房中，林子韵命婢女送来了安神香，萧逸风收下，让婢女回去替自己谢过师娘。这安神香对修炼极为有益，别说对萧逸风有用，对更高等级的也是极有用的。此物自是极为贵重，林子韵送来的块头极大，够萧逸风用一段时间了。小月见了也忍不住惊叹，心中对萧逸风评价更高了。这萧逸风天赋究竟有多好，能得主母如此另眼相待？若让他知道萧逸风是丁夏，天赋可能还不如他，不知作何想。萧逸风拖着疲惫又吃得撑了的身子，走上3楼，点燃安神香，不敢浪费时间盘息炼化体内灵气。于是萧逸风在问天宗的第一天就这样过去了。萧逸风知道，往后的每一天，每天的课程都会有所不一样。以前萧逸风也曾疑惑，为什么修炼如此痛苦？可能世间的其他人会觉得修炼是如此的轻松，但只有亲身经历了才知道，一点也不轻松，相反还极为痛苦枯燥。只有吃得苦中苦，方为人上人。想要得到，就要有所付出。自己这样蹭了苏妙琴的光，才有这种待遇。其他殿的真传弟子，由于人数问题，也只能每天去听师兄们的讲座，哪有这般1对1的私教行为？更别提普通弟子和杂役弟子了。普通弟子每日都有任务，课程是由那些执事或者长老代传，那就真是讲完就跑，根本不怎么给你提问的机会，能领悟几分就看你自己了。杂役弟子更惨，每日的杂事一堆，连听的课都是普通弟子或者执事传授，至于更高等级的课程，就只能用积分去兑换听课。若想去旁听普通弟子的课程，得付出不少的积分，而积分则由自己领的杂役任务、师门任务得来。像问天宗这种庞然大物，传承多年，早已经形成了属于自己的一套运行制度，等级明显，每个人并不像外人眼中那般逍遥，都是芸芸众生挣扎前行。此后，萧逸风开始了日复一日的课程修炼，跟苏妙琴两人作伴，也不至于枯燥无味。至于闲暇下来，则是继续闭门苦修，但是与前世一般无二。问天九卷和星辰真解2套法门截然相反，虽然有无相心经调和，但是三教合流又岂是这般好修炼的？三派的镇派之宝都是数一数二的绝学，更何况萧逸风灵根资质之差，只比正常人好上些许。如果说正常人的根基是一座3层小楼的根基，萧逸风三派合流则是要建一座高耸入云的高塔，根基之坚实，骇人听闻。所以萧逸风的进展依旧极慢。萧逸风虽然急，但是却也知道这个急不来，只能更加刻苦的勤学苦练。在接下来的3个月中，他除了每日风雨无阻上各种课程，便是用心修炼，还要哄一下调皮捣蛋的苏妙琴。两世为人，更经历过生死离别，跟柳寒烟的爱恨纠葛，他对苏妙琴没有了当初的爱恋，早已经放下了。初恋就是这般，过去了就过去了，回想起来会有淡淡的笑意，笑自己的年少轻狂不懂事，也许再见却只是一笑而过。他现在只是当苏妙琴是自己的一个不懂事的小妹妹，但是这个小妹妹却是百般折腾萧逸风，摆足了师姐饭，背地里各种调皮捣蛋下绊子。好在萧逸风两世为人不是白活的，还是能屈能伸，任由苏妙琴欺负，认低做小，逆来顺受，给足了苏妙琴脸面，哄得苏妙琴极为高兴，让小姑娘脸上一阵有光，走路都趾高气扬起来。对萧逸风颐指气使的，把萧逸风当成了小跟班，但是其他师兄弟逗弄萧逸风那可不行，这小丫头继承了他父亲的护犊子，那可是张牙舞爪的，颇有奶母之风。林子韵怎么劝他也不管用，私下跟萧逸风沟通了几次，见他心中并无不满，虽然年龄小，但是跟其师兄弟一般，对苏妙琴颇为爱护，便也由着他去了。修为进展极为缓慢，萧逸风心中也有忧虑，
一是自己心中有着其他谋划，可是时间越来越近，自己居然连炼气第一层都没能成功站稳，所以心中有种急迫感。二是担心让苏千义失望，结果怕什么来什么。3月之后，苏千义一日忽来兴致，前来探查萧逸风修道情况，不料一问一试，生生把他气个半死。在他看来，萧逸风资质之差，当真罕见罕闻。修炼足足3月，居然连炼气一层都没有修成，只能勉强做到灵气入体，更不用说运行几个周天了。按苏千义的话，他所消耗的天才地宝是头猪都堆成了大高手了。气得苏千义拂袖而起，摇了摇头，哀莫大于心死，跟上一辈子一般放弃了这个徒弟。萧逸风虽然有心辩解，但是张了张嘴，还是什么也没说。以他的估计，自己再需要2-3个月就可以炼气一层了，但他实在没脸说出来。毕竟普通人修习问天9卷，以第一层之粗浅，3个月后都会成功炼气一层，而自己由于三教合流，则需要半年左右。其他师兄弟听闻，都过来安抚了萧逸风一番，连苏妙琴进行了一番看上去是一阵阴阳怪气的打趣，实际在给自己打气。这一副傲娇的样子让萧逸风哭笑不得。而从那次开始，苏千义便对萧逸风的修为之事不闻不问。萧逸风的进境却是慢无可慢，但向天哥还是不厌其烦给他讲解，不停给他加小灶，让萧逸风大为感动，差点就老实说：“师兄，其实道理我都懂，只是我们练的不是一个功法啊。”不只是向天哥，师娘林子韵还是不停把各种修炼物资往萧逸风院里送，还经常在上课时候开导萧逸风，给萧逸风讲解各种修炼的诀窍。萧逸风修炼极慢，此事不知道为何传遍了整个无涯殿，连杂役弟子都知道无涯殿出了一个3个月未能炼气1层的真传弟子。因为以真传弟子的资质，很多3个月都早已经炼气3层了，毕竟炼气前3层为基础层，对于真传弟子实在是太过简单了。而后萧逸风是以丁下资质被收入门中，成为真传弟子的消息也在有心人的传播下传开，一时之间风言风语传的到处都是，纷纷猜测萧逸风的来历。有说是苏千义私生子的，由于是广寒仙子举荐，有说是林子韵或广寒的私生子的，各种脑洞大开的传言让人哭笑不得。最后还是三师兄以雷霆手段抓出了几个因为嫉妒萧逸风待遇而乱传的普通弟子和杂役弟子，杀一儆百，废除修为，贬为外门弟子，又明令禁止再谈论此事，才慢慢平息下来。只是底下的暗流涌动，肯定是还在悄然流淌的。萧逸风听说自己是柳寒烟私生子的谣言时候，心中大为无语。那是我妻子，妻子，你们为什么给我降辈分？对于柳寒烟，萧逸风心里面是相当复杂的，毕竟明明大家都谈好了收自己入飞雪殿当真传，没想到他居然不守诚信，过河拆桥，把自己丢在那置之不理。还好自己洪福齐天，不然现在都不知道在哪个旮旯当杂役弟子了。其实那天在高台之上太极殿前到底发生了什么，萧逸风也很好奇。他也曾私下问过向天哥此事，但向天哥怕伤了他的心，总不可能说各位店主都嫌弃你资质太差吧，更不可能说自己师父的坏话就支支吾吾顾左言他。所以萧逸风一直没有明白，在自己的入门此事中，柳寒烟到底扮演了怎样的一个角色。所以萧逸风对柳寒烟是非常复杂的。一方面她是自己曾经生死相依不离不弃的妻子，但另一方面现在的柳寒烟并不是他所喜欢的时间段的柳寒烟，柳寒烟更是不可能认可他。他当然知道突然冒出一个丈夫对柳寒烟来说简直不可接受，但人非圣贤，谁没有点自私的想法呢？虽然心里明白，但是对柳寒烟过河拆桥把自己弃之不顾，还是有相当大的怨气。小月也感觉自己的世界观崩塌了，原本以为自己的小主子是个天赋横溢的天之骄子，结果居然是个资质还不如自己的人。但主母对萧逸风的爱护他看在眼里，由于最近的流言蜚语，还好生安慰了一番，还派人送了不少修炼物资过来。如此爱护，让小月对萧逸风的身份也是诸多猜测，看萧逸风的眼神都颇为怪异。但他本是聪明人，对萧逸风还是极为认真的服侍，没有因为外面风言风语而有所轻视。萧逸风自己除了开始时候脸红一番以后，后面倒不在意，大概是死猪不怕开水烫了。对于外人的眼光他倒不在意，他在乎的只有无涯殿的部分人。而且萧逸风自知资质不好，但是勤能捕捉，而且自己身怀星辰真解之秘，三教合一，这个基础之牢比上一辈子更加结实，又岂是这般容易打牢根基的？自己定能厚积薄发。有了三师兄的铁血震慑，再加上他居处僻静，此时也并未有什么杂事。上课之余，全力用无相心经辅助修行问天9卷和星辰真解，修行不坠，终于在3个月后成功练成了炼气第1层。当萧逸风颇为尴尬的在众师兄弟齐聚的晚饭时，对众人宣布自己修成第1层时，问天宗无涯殿一脉众弟子目瞪口呆，如见千年铁树开花，随即众人放声大笑，都欢喜不已。林子韵自是一番鼓励，让萧逸风奋起直追，相信勤能捕捉，天道酬勤。
苏妙琴则冲萧逸风比了个鬼脸，然后自己笑了起来。只有坐在前头的苏千亿冷眼相看，感觉自己一个头两个大，哼了一声，低声骂了一句：“一群傻子。”如此时光悠悠，呼呼而逝，不觉已过了2年。这2年中，萧逸风长成12岁。自从练气1层以后，萧逸风的速度依旧慢得让人吃惊，用了1年半才堪堪修到练气3层。如今2年过去，已经是练气4层了。虽然修为进度极慢，但因为每日锻炼，加上伙食极好，身子倒也壮实。虽比师姐苏妙琴小了1岁，个头却已是一般的高。她稚嫩的容颜也逐渐常开，配上问天宗的服饰，用师兄们的话说，虽然不能打，看上去还是有模有样的。苏妙琴则从11岁的小女孩长成了13岁的女儿家，容貌更是艳丽，笑语之间清丽不可方物。苏妙琴的资质极好，2年过去，已经练气7层了，只差临门一脚就能练气8层。若不是苏千亿夫妇觉得修炼过快不是好事，因此多次强行帮他压境，助他将根基打得更牢固。他如今恐怕早已经筑基了，因此没少在萧逸风面前嘚瑟，然后又是一番鼓励。苏妙琴从来都觉得其他师兄师姐大自己太多，老气横秋，所以一向喜欢和这看着傻头傻脑，但是任劳任怨又会哄自己的师弟待在一块。3年下来倒是亲密无间。不过一向都是苏妙琴占了上风，萧逸风两世为人，自然不会跟苏妙琴个小丫头争抢啥。而且虽然平日里对自己指使呼喝，但自己偶尔被师兄戏弄，他却都是第一个站出来打抱不平，为自己撑腰。可见苏妙琴对自己这个师弟是颇为喜爱护犊子的。这一日傍晚，萧逸风和苏妙琴学完琴棋书画，从林子运处出来。萧逸风跟苏妙琴告别一声，却被苏妙琴一把拉住。只见苏妙琴一脸不开心的说道：“小风，你又要回去修炼啊？天天修炼烦不烦啊？”萧逸风只好苦笑一声，说道：“师姐，我这不是勤能补拙吗？”苏妙琴不满道：“那也没见你修为高到哪里去啊，也不差这一时半会的。走，跟我出去玩吧。”萧逸风见他一脸不高兴，想了想，自己最近的确没怎么跟他出去玩，只得答应道：“好，听师姐你的。”苏妙琴见萧逸风答应了，顿时笑逐颜开，开心的拉着萧逸风就跑。两人跑出去，宫殿向外跑去。苏妙琴一向不喜欢在宫内玩，因为早已经踏遍了，还容易被林子韵抓到。苏妙琴在前，小白跟在他身后欢快跑着，萧逸风也跟在屁股后面，这样一追一跑的往后山跑去。宫殿后方山脉连绵，无涯殿后山极为广阔，但见满山青翠，层层叠叠，山峰过处，林海起伏，如大海波涛，极为壮观，让人看了心胸顿时为之一宽。苏妙琴挺喜欢探索这片未知的天地，当然这个未知是对苏妙琴来说的。到了广阔之地，苏妙琴与小白打闹着，反而嫌萧逸风跑得太慢。只见他身上霞光一闪，一条5颜6色的彩带飘在他脑后，从他腋下穿过，又在他双手手臂上绕了几圈，让苏妙琴仿佛从天上下来的仙子一般。他银铃般笑着，轻轻一张手，便离得飞了起来，回头对着在地上奔跑的萧逸风和小白招手。只见他一挥手，2条彩带的仿佛灵蛇一般向萧逸风和小白卷了过来，把小白往他怀里一卷，另一头则卷在了萧逸风腰上。他开心大笑一声，飞喽，便带着萧逸风悄然离得飞起。这正是苏妙琴达到了练气7层以后，苏千亿夫妇赐予苏妙琴的飞行法宝。此物本身已经难得的飞行和护身法器，两人又耗费了不少天才地宝，如今已经是极品法器的范畴，正是苏妙琴现阶段可用之物。苏妙琴自从得到此物以后，玩得不亦乐乎。本来练气5层便可御物，但苏千亿夫妇怕苏妙琴玩物丧志，就没给他任何法器，直到如今才赐予他此物和一把下品仙剑。不过仙剑飞行哪有这个彩带飘飘飞的好看？当然，对苏妙琴来说，最重要的是好看。苏妙琴一路带着萧逸风从空中高高掠过，苏妙琴身上漂浮着彩带，怀抱雪白的小白仿佛仙女一般，萧逸风就仿佛被仙女带着的凡人一样，挂在仙女的彩带上。萧逸风不是第一次被他这样带着飞，所以倒也习惯了。让凡俗之人看了，不知道会作何感想，又生出何等的神话怪谈。苏妙琴极为向往这种自由、无拘无束的感觉，一边笑一边飞得越来越快，不一会儿就已经飞出来之前所探索过的范围内。此地乃是无涯殿后山深处，有些妖兽，但都是些不入流的圈养妖兽，最强也不过相当于练气6层，所以天不易夫妇倒也没有太过紧张，任由苏妙琴到处转。萧逸风提醒道：“师姐，不要再飞了，不然等一下来不及回去吃晚饭了，师傅师娘要责怪了。”苏妙琴一嘟嘴，气鼓鼓的道：“小风，你这个吃货，整天就知道吃，也没见长几两肉。”萧逸风挂在下方苦笑不已，只得好言相劝。苏妙琴话虽如此，还是在不远处慢慢的落了下来。
两人刚落下来林子里面，苏妙琴就眉头一皱，用力捂住鼻子喊道：“什么东西这么臭？”他怀里的小白更是不安地扭动身子。萧逸风亦是眉头一皱，顺着味道小心走过去，看到两人落下来不远处草丛里面有一只妖狼倒在地上。萧逸风捏着鼻子走到尸体旁边，蹲下身子查看了一番。这是此处最常见的一种妖狼，即风狼。妖狼尸体已经腐烂了不少，此狼浑身骨头断裂，被开膛破肚，妖丹被取走，但珍贵的獠牙还在。草地上留着一条压痕，像是什么东西爬过一样。这种妖狼是无涯殿放养于此的一种妖兽，他们放养这些妖狼在这里的目的是收集这些妖狼身上的狼牙。这些妖狼虽然修为不高，但一对狼牙却是炼器的好材料。而且为了避免这些妖狼被其他妖物吞噬，此地没有什么强大的妖兽，却不知是什么东西袭击了他。此时苏妙琴强忍着恶心，捏着鼻子走了过来。萧逸风眉头一皱，对苏妙琴说道：“师姐，此处应该出现了什么妖兽，或者有其他妖兽过界了。这只疾风狼是炼器5层左右的妖兽，居然被一击必杀，想必不是普通的凶兽所为。我们还是快回去禀告师兄他们。”苏妙琴闻言眼睛一亮，冷哼一声道：“怕什么？不是有我在吗？我倒要看看是什么妖兽，竟敢把我无涯殿圈养的妖狼吃了，看我不收拾他。”萧逸风看他跃跃欲试的样子，头不禁一疼，知道他来兴致了。还不等他劝阻，苏妙琴把小白往地上一丢，让小白循着味道去寻找那妖兽。小白落地后不情不愿地凑近闻了闻，迅速往林子中窜去。两个人一路跟小白顺着草木压倒的痕迹往前寻找，不一会儿又看到了2、3头倒在地上的妖狼，无一例外一击毙命，妖丹都被偷走，而最珍贵的狼牙却没有被拔下取走。萧逸风心中越发断定是妖兽所为。萧逸风小心翼翼地往前搜寻着，同时回头对苏妙琴道：“师姐，此地应该是出现了一头强大的妖兽，吞噬了不少妖狼的内丹，我看都是一击毙命，实力不容小觑。我们还是回去禀告各位师兄师姐，让各位师兄来处理吧。”苏妙琴冷哼一声道：“胆小鬼，怕什么？这里出现了妖兽，修为再高，还能高到什么地方去？不能任由他这样捕猎我们的疾风狼，有师姐我在，你别怕。”萧逸风仔细一想，也是这个理，前世的确没怎么听说有强大的妖兽出没，也就任由着他去了，只是心中更加了几分小心。两人跟着小白一路顺着那妖兽留下的气味，又发现了几具狼尸，这些妖兽尸体都越来越新鲜，但萧逸风知道离那妖兽特别近了。突然前面传来声响，小白一下子窜了出去，随即听到小白一声怒吼。萧逸风和苏妙琴对视一眼，苏妙琴取出藏在储物界的下品仙剑，两人担心小白出事，急忙追了过去。只见前方一妖狼躺在地上，浑身鲜血淋漓，已经被开膛破肚取走了妖丹，躺地上奄奄一息。小白现出原形，一只1人高的血尸正浑身炸毛，小心翼翼朝前方空地处发出低吼，但此地没有看见任何其他妖兽的痕迹。萧逸风心中疑惑，回头正打算跟苏妙琴说，只听见苏妙琴大喊一声：“小心，小风！”同时手中猛地掐诀，仙剑嗖的一声朝萧逸风身后飞去。萧逸风在苏妙琴提醒的一瞬间就发现了不对劲，赶紧往前一滚，只见前方原来没有任何东西的地方，突然出现一条巨尾向萧逸风拍来。萧逸风靠着滚的堪堪躲过这一击，那妖兽的尾巴拍地上砸起一阵灰尘，然后又突然在两人的注视下消失不见。两人还没来得及松一口气，只听小白一声痛吼，被砸飞了出去，滚的几下不再动弹了，不知死活。小白！苏妙琴焦急地叫出声，想冲过去，但被地上的萧逸风拉着。他也反应过来，知道此刻急不得，手中一掐诀，仙剑离手而出，分出几道剑影，绕着萧逸风和他两人盘旋不已，护住两人周身。小心翼翼地看着四周。萧逸风从地上站起来，沉声道：“师姐小心，这妖兽竟好像有隐形的能力。”苏妙琴嗯了一声，头也没回，小心翼翼地查看四周。突然前方半空中出现一道血盆大口，萧逸风两人还没反应过来，一股腥臭而浓郁的墨绿色光球在巨口中凝聚，接着向两人吐来。苏妙琴虽惊不乱，小手一指，几道光剑向那墨绿色光球斩去。萧逸风大呼：“不可！”但为时已晚，光剑斩中绿色光球，光球炸裂开来，浓郁的毒气将两人滚滚包围，那毒气无孔不入，两人只觉得头昏脑胀。紧接着前方仿佛突然出现一条巨蟒，一张血盆大口猛地向两人咬来。萧逸风心中一惊，用力推开苏妙琴，自己则反方向跃开，两人狼狈地躲过这一劫。这才看见了一条巨大的巨蛇盘在空地之上，通体肉色，身上鳞片折射着5颜6色的光芒，想来就是这鳞片影响了光的折射，让两人对他视若无睹。若是两人达到筑基神识能外放，
想来就不会如此被动。巨蛇那阴狠的三角眼盯着二人，仿佛认定了苏妙琴是最大的威胁。那巨蛇也不再隐匿身形，张着血盆大口朝苏妙琴扑来。苏妙琴被毒气毒得头昏脑胀，恍惚间看见那巨蛇朝自己扑来，手中法诀一引，掉落在不远处的仙剑铮的一声分成几把，绕着那巨蛇一阵狂劈。正是问天宗的幻影分光剑诀。巨蛇吃痛，盘成一团抵御。只见数把仙剑绕着巨蛇，浑身鳞片火光四闪，锋利的仙剑竟只能切开数道浅浅的伤口。这当然有苏妙琴的功力不足的原因，还因为这巨蛇实在是天赋异禀，鳞片厚的骇人。苏妙琴见幻影分光剑作用不大，手中法诀一变，娇喝道：“落！”雷狱剑阵，几把光剑按不同方位插在地上，相互之间出现一条条雷电，层层叠叠绕在那巨蛇上，将巨蛇捆得严严实实的，上面雷电噼噼啪啪响着。苏妙琴见剑阵困住了那巨蛇，电网将它密密麻麻网住，不由长舒一口气，回头朝萧逸风笑道：“小风，你看我厉害吧？”却看见萧逸风的表情不对，一脸凝重看着后面。他疑惑的回头，只见那巨蛇仰天巨吼一声，身形突然暴涨，发出一声刺耳的吼叫，竟是挣开电网的束缚，而且声音中有着强大的冲击力。萧逸风被冲得一口鲜血吐出来，一颗心直落下去。这巨蛇竟然是筑基期妖兽，怎么可能？在这后山之中，怎么可能会有筑基期的妖兽出现？但他来不及多想，手中不断掐诀，施展一些五行法术，火球、冰锥、水弹不断朝那妖兽攻去，但效果不大，直接被那妖兽忽视。那妖兽跟苏妙琴斗成一团，一条巨尾有万斤之力，时不时吐出毒气，或者一口咬来。苏妙琴用手中的仙剑左挡右挡，凭借的身法与那妖兽周旋。但是那巨蛇体型变大后，皮糙肉厚，苏妙琴手中仙剑的攻击对他不痛不痒，反而更加激怒了他。那妖兽见久战不下，再次张开血盆大口，吐出一个毒气球。苏妙琴已经吃过一次亏，早早屏气凝神，盯着那巨蛇准备躲开。却不料那巨蛇眼中闪过一丝狡猾，与那巨蛇对视的一刹那，苏妙琴只觉得一阵头昏眼花。那巨蛇居然能用眼神发动幻术攻击，引动早已经埋下的毒素。苏妙琴心中大呼不妙，果然一道巨大的蛇尾朝他劈头盖脸砸来。苏妙琴极力摆脱控制，横剑在手，硬接了这一击，却被打飞出老远，手中的仙剑也被打落出去，一手撑着身子，吐血不止。那妖兽一击得手，在地上飞快地朝苏妙琴所在位置扑去，一张血盆大口张开，看样子要把苏妙琴一口吞了。苏妙琴心中悔恨不已，难道自己就要交代在这了吗？死在这个妖兽手下，还要连累小风？只是那妖兽的毒气太过厉害，他已无力再战。只见那巨蟒的血盆大口已近在眼前，苏妙琴都已经能闻到他嘴里的腥臭味。苏妙琴不甘地瞪大美目，却见那巨蛇身形一顿，却是萧逸风在后面双手拉住了他的巨尾。萧逸风被那巨蛇带着往前闯，双脚撑在地上，在地上离出一道深深的痕迹来。然后也不知道萧逸风他这瘦弱的身体哪来的力气，竟然将那巨蛇抡起，用力往后面一抛，随后张开双手护在苏妙琴身前，仿佛老母鸡护小鸡一般，因为过度用力而剧烈的喘着气，眼神恶狠狠盯着那巨蛇落地的地方。师姐，你快走，我来拖住他，你快回去搬救兵。只听他一面呼呼的喘着粗气，一面头也不回对苏妙琴吩咐道。苏妙琴愣了一会儿，仿佛想起什么一样，艰难的从储物界拿出一道令牌，只来得及激发令牌，喊了句娘亲，就晕倒在地。萧逸风听到动静回头一看，慌忙跑到苏妙琴身边抱起她，见她只是双唇发黑，晕了过去，才放下心来，心中惊叹于这妖兽毒性竟如此之强。只是他目前并无储物袋之类，身上也没什么丹药，还要戒备这具蛇。来不及多想，只见那巨蛇被萧逸风抛出，显然怒极，爬起来就是一声巨吼，进行声波攻击。萧逸风艰难地抵御着巨大的声音，耳朵慢慢渗出鲜血，将苏妙琴放在草地上，缓缓站起身来。萧逸风这些年虽然修为进展不佳，但由于魔门和佛门都注重炼体，再加上这么多年蹭苏妙琴的福，日日以灵药药语，因此体魄极为强大。萧逸风估摸着自己身体有着炼气7层左右妖兽的强度。如今师姐在自己身后，若是自己丢下师姐不管，凭借自己的秘法和速度，加上巨蛇主要目标不是自己，还有可能逃得出这巨蛇魔爪，但这样怎么能对得起师父师娘？苏妙琴对自己更是不薄，别的不说，如今自己在无涯殿下也要护她周全。看苏妙琴激活了令牌，想来再拖延些时间，援兵就会到来。脑中快速权衡一番，萧逸风顾不上太多，体内魔门和佛门的功法全力运转，更是用上了魔门的燃血秘法。只见萧逸风浑身肌肉鼓起，整个人结实了一大圈，全身冒出一股股水气。他大喝一声，率先向那妖兽冲去，只求能拖住这个妖兽一会是一会。见萧逸风扑来，那巨蛇怒极，也向前扑去。
虽然萧逸风如今的身体用上秘法已经是炼气8层妖兽的身体强度，但哪能跟着土生土长的妖兽相提并论？见那妖兽扑来，萧逸风并不与他正面硬拼，临近时身子一矮，险而又险从巨蛇旁边划过，靠着身体灵活，忽左忽右，时不时掐诀唤出火球、冰锥砸向那妖兽，饱以一记老拳。虽然不太疼，但把那妖兽折腾的气不打一处来，越发狂怒。只是萧逸风甚至灵活，巨蛇体型庞大，一下子竟抓不住他。萧逸风还数次故技重施，抱住那巨蛇的巨尾，将它整条甩出去。虽然巨蛇拿萧逸风没办法，但萧逸风也不好受，浑身肌肉暴起，气喘如牛，整个人仿佛巨魔一般。那巨蛇再一次向萧逸风扑来，萧逸风屏息凝神，等他来到自己眼前的一瞬，再纵身一跃，躲过一咬。却不料他刚越过这一击，眼前却出现了一条巨大的蛇尾，重重抽在他身上。萧逸风只来得及双手交叉挡在脸前，便重重的被抽飞出去，砸断了不知多少根树木。那巨蛇不给他喘气的机会，嘴里重重吐出一个毒气弹向萧逸风落地处。萧逸风只觉右手已断，浑身也不知道被砸断多少骨头，连魔门秘法都被打断，艰难的再往地上一滚，狼狈至极的躲过这一击，浓浓的毒气炸开来。萧逸风开始踉踉跄跄狂奔起来，全力防备那巨蛇的来袭，却不料那巨蛇并不动弹，盘在原地，眼里散发出如人般的狡猾。萧逸风心中大呼不妙，果然那巨蛇仿佛想起了什么一般，身形一转，掉头朝苏妙琴方向游去。萧逸风踉踉跄跄，全力在后面向那巨蛇追去，忍着剧痛，手中掐诀，用五行法术向巨蛇砸去，嘴里大喊大骂着，企图引起那巨蛇注意。但那巨蛇仿佛人一般，知道了萧逸风在意苏妙琴，因此不管不顾往那边扑去。萧逸风疯狂跑着，身上碎掉的骨头因为剧烈运动而疼得不行，但还是右脚用力往地上一脚，奋力一跃而起。跃起瞬间，萧逸风便听到了自己腿骨折断的声音，借着巨大的冲力追上了巨蛇，在半空中用仅存完好的左手并指成剑，用尽全身力气刺向那巨蛇尾部，凝聚了萧逸风剩下所有灵力的手如神兵利器一般插入巨蛇身体。萧逸风的手指也折断几根，手臂被锋利的鳞片割得皮开肉绽。巨蛇吃痛嘶吼一声，尾巴用力一甩，将萧逸风重重甩飞，又是一尾巴拍在半空中的萧逸风身上。萧逸风被拍飞在不远处，浑身骨头感觉都断掉了，一动不能动，浑身七窍流血。那巨蛇终于如愿被萧逸风惹怒，掉头向萧逸风冲来，张开那巨大的血盆大口，像要一口吃掉萧逸风一般。剧烈的破空声传来，一道白虹如同飞鸟破空而来，空中传来一声娇喝：“孽畜，受死！”人未到，只见一道璀璨的剑光从天而降，直直地斩在那巨蛇的舌头处。那巨蛇连吼叫的机会都没有，就被斩成两段，锋利的剑光还把地面蘸出一道深深的剑痕。那巨蛇被斩断的舌头和身体还因为惯性往前滑了不少，巨大的舌头就落在萧逸风不远处，眼中的光芒一点点熄灭。林子韵破空而来，落在萧逸风跟前，焦急地抱起萧逸风，嘴里呼唤着他。此刻萧逸风浑身血红一片，整个人一种不正常的姿势扭曲着，七窍流着鲜血，嘴里大口大口地吐着鲜血，还夹杂着内脏碎片，将林子韵一身白色宫装都染红了。林子韵连忙双手几点，为萧逸风封住几次重要大穴，随后拿出一瓶丹药，跟不要钱一样往萧逸风嘴里灌去。萧逸风迷迷糊糊地喊道：“师娘，师姐。”他手微抬，却无力抬起。林子韵眼含泪水道：“别说了，师娘知道，师娘知道。”林子韵早在还未到之时，就已经用强大的灵石扫过此地，知道自己女儿就在不远处，生命体征还算明显，而这个小弟子才是真的命悬一线。见他这样还不忘苏妙琴，总觉得心里难受的慌。萧逸风这才终于坚持不住昏了过去。林子韵抱起萧逸风，一手护住他心脉，手一招便将晕了过去的苏妙琴招了过来，抱在怀中。见他脸色苍白，双唇发黑，来不及给他喂解毒药，直接抱起两人，化作一道白光向宫内飞去。林子韵带着萧逸风和苏妙琴浑身是血的飞回宫内，直接飞向内院，用神识把正在修炼的苏千亿叫了出来。苏千亿给他浑身是血的模样吓得脸色一白，初步看过情况后，一道道命令通过令牌向四面八方传出，随后整个无涯殿开始一层层的运转开来。苏千亿和林子韵两人出手救治萧逸风和苏妙琴的时候，所有师兄弟都赶到殿内，一个个火急火燎的。到场以后，见到萧逸风的惨状，脸色难看，一个个面面相觑。苏妙琴伤势还好，只是断了几根骨头和中了蛇毒，在座都是修为高深之人，自然很快将毒驱除，将骨头接好，便无什么大碍。倒是萧逸风浑身上下没一处完好的，用众师兄的话说，还活着都是奇迹了，全身扭曲的不成人形，骨头根根断裂。他伤势本就不容乐观，更何况他在那种情况下还全力战斗，导致不少白骨透体而出，内脏更是严重受损。
一向爱护萧逸风的向天歌更是浑身颤抖，只是为了不影响师傅师娘救治，才咬牙忍住，只是双目泛红。一向胆小的九师姐直接被吓哭了，连一向自诩勇猛过人的八师兄看到萧逸风这身伤势都觉得疼。苏千逸和林子韵等人不敢轻易下手，只能护住萧逸风心脉。最后还是林子韵下命让向天歌去请来门内以炼药和脾气古怪著称的广生道人亲自施以救治。很快，颇具仙风道骨的中年道人模样的广生道人便来到问心殿内。广生道人看了萧逸风以后，脸色难看，直言道：“千逸师弟，此子伤势过重，又在重伤的情况下还乱用功法，浑身经脉受损，我只有不到2成把握能救回他，并且需要耗费数目巨大的天材地宝。师兄尽管救治。”苏千逸面沉如水，只是沉声道。广生道人古怪地看了看苏千逸，这才开始列了个长长的材料清单。苏千逸接过看了眼，就递给向天歌，命他去取来。向天歌很快取来一地的天材地宝。广生道人道：“还需要千逸师弟抗力，助我一臂之力。”苏千逸两人点了点头，凭退个门人弟子，与广生道人联手施救了1天1夜，救治异常顺利，把萧逸风从鬼门关救了回来。广生道人更是啧啧称奇，说萧逸风这命真硬，这小子居然在主动配合施救，重塑自己身体奇经八脉。只是不知道需要多久才能醒来。苏千逸夫妇让向天歌备了份厚礼，送广生道人走。林子韵又守在萧逸风身边守护了1夜，不间断为他用灵气洗涤肉身。第3天，苏妙琴苏醒过来，众人才从他口中得知事情原委。苏妙琴哭得梨花带雨。那天他虽然在毒气下晕了过去，但是迷迷糊糊还是看到了萧逸风不顾生死，舍生忘死的纠缠那条巨蛇。苏妙琴后悔不已，因为自己的狂妄自大造成萧逸风这样，心中难过的要死。林子韵听完来龙去脉，本想责骂女儿2句，见她如此模样，却也开不了口了，只是怜惜的搂过女儿。苏千逸则是下令彻查，为什么会有筑基期妖兽出没，而没有人知道。那条筑基期巨蛇哪里来的？众弟子都领命而去，只是他们找遍了那片山头，也没找到那巨蛇的来历。那巨蛇像是突然冒出来众弟子只能判断巨蛇是从哪处地下休眠了不知道多少年出来的，而从死去的妖狼尸体判断，应该已经出现一段时间了。之所以没被发现，则是因为那片区域一直稳定，弟子玩忽职守的原因。苏千逸是动了震怒，负责那片区域的管事和弟子都被揪出来，或废去修为，或贬为外门弟子。连向天歌都因为那片区域属于他管辖范围，得了个御下不严的罪名，而被罚了3年的供奉。在搜寻的时候，众弟子还意外发现了奄奄一息的小白。由于事情过多，居然没人还记起他，这血尸居然没有死，也算福大命大了。接下来，萧逸风伤势稍微稳定以后，被送回慧心小院中休养，每日仍然用不少珍贵灵药调养。而苏妙琴则寸步不离的固执守在床边，谁来都没用。林子韵劝了几次，也没劝动他，也就放弃了。而后几天，苏千逸夫妇各师兄师姐都有来探望过，只是萧逸风一直昏迷不醒。不知过去多久，萧逸风从沉睡中醒来，只觉得自己浑身好像都断了一样，没有一个地方不疼，稍微一动就觉得疼痛难忍，忍不住倒抽一口凉气。听到他声音，床边突然升起一个脑袋。苏妙琴睁开迷茫朦胧的眼睛，惊喜道：“小风，你醒了。”师姐话一出口，萧逸风才发现自己声音沙哑至极。苏妙琴听到他声音，突然眼泪就不住的往下流，呜呜哭了起来。萧逸风急忙道：“师姐，这是干嘛？吓死我了，我还以为你再也醒不过来了。”苏妙琴哭道：“我这不是还好好的吗？”哼，萧逸风笑了笑，只是这一下又撕裂到伤口，让他一阵龇牙咧嘴。苏妙琴还是忍不住一直哭，哭得梨花带雨，说道：“对不起，都是我的错。如果我听你的，就不会这样了。逸风，你骂我吧。”萧逸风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但想来这个小姑娘是承受了极大的压力，于是说道：“师姐，我不怪你，你也别自责了。”“真的吗？”苏妙琴怯生生地看向萧逸风，却见萧逸风眼睛紧闭，没了反应，把苏妙琴吓了一大跳。见他只是沉沉睡过去，才放心下来。又不知睡了多久，等萧逸风再次醒来，苏妙琴已经不在旁边了，只有月儿坐在旁边守着。“逸风少爷，你醒了。”见他睁开眼，月儿惊喜地道。萧逸风龇牙咧嘴道：“给我来点水。”月儿连忙起身，熟练地去拿了水过来。萧逸风挣扎着想起身，却被月儿柔柔地按了回去。月儿紧张道：“逸风少爷，你还是躺着吧，我喂你。”接着小心翼翼地拿勺子勺了水，小心翼翼喂到萧逸风口中。萧逸风只觉得口渴至极，一连喝了小半碗，才缓过来，有气无力问道：“月儿姐姐，我晕了多久？”月儿小心放好碗，轻声回答道：“逸风少爷，你已经晕了整整10天了，谢天谢地，你终于醒了。主母和晴儿小姐可以放心了。你不知道这几天连店主都来了几次呢。”
师傅，萧逸峰不禁疑惑道：“是啊，那日从月儿口中，萧逸峰才得知后来的事情。只是月儿身份地位不高，知道的也只是一鳞半爪。”萧逸峰苏醒的消息很快传开来，第一个过来的是苏妙琴。他经此次事件后，整个人憔悴了不少，见到萧逸峰还是忍不住眼眶发红。师姐，别哭了，你再哭就成花猫了，还怎么当我师姐？萧逸峰忙道。苏妙琴脸一红，这才破涕为笑道：“臭小疯，你敢笑我？”萧逸峰连说不敢，两人谈笑一番。此时突然门口有人咳嗽一声，却是苏千义夫妇到了，咳嗽声正是苏千义发出的。师傅师娘，萧逸峰挣扎着想起身，林子韵忙按住他道：“你先歇着，你伤还没完全好呢。”说着回头瞪了苏千义一眼。苏千义吃了个瘪，闷闷道：“躺着躺着再动弄伤了，又浪费我灵药了。”林子韵这才饶了他。小月赶紧端来几张凳子，苏千义和林子韵也落座。林子韵坐在床边，关切对萧逸峰问道：“小峰，你感觉怎么样？”萧逸峰忙道：“徒儿感觉还好，除了有点乏力，其他都挺好的，谢师傅师娘关心。”林子韵面露心疼之色，叹道：“事情的来龙去脉，师傅师娘都听晴儿说了，此次都是晴儿不好，要不是她非要一意孤行，如果听你的回山找师兄们，自然不会导致如此。小峰，我已经责备过晴儿了，我知你向来懂事，师娘希望你不要记恨于你师姐。若你还是不满意，我可以罚她禁足3月。”苏妙琴闻言，神色黯然地站在一旁。萧逸峰连连摇头道：“师娘多虑了，师姐对我一向爱护，这次也是师姐拼命护我在先，而且前往探查，徒儿也同意了的。谁能料想到那片树林会出现筑基期妖兽，这是怨不得师姐，还望师傅师娘不要责怪师姐。”听了萧逸峰的一番话，苏千义脸色缓和不少。林子韵轻轻笑了笑道：“小峰，你还是这般为人着想，既然你都不怪晴儿了，我们就不责罚她了。此次多亏了你舍命护住晴儿，不然后果不堪设想，只是苦了你了。师傅师娘会好好补偿你的。”萧逸峰笑道：“师傅师娘对我恩重如山，师姐对我百般爱护，萧逸峰牢记在心。这次保护师姐不利，还劳累师傅师娘耗费天才地宝救治，已经是莫大的罪过了，更别提要什么补偿了。”林子韵听了萧逸峰，却是一下子红了眼眶，板着脸道：“小峰，你可不能妄自菲薄，区区天才地宝，莫说你是为了救晴儿，你是我们弟子，我们都会全力救你。在我们心目中，你们这些弟子早已经视如己出。下次你千万要量力而行，不可再逞强，知道吗？”萧逸峰还没说话，苏千义就站了起来，冷哼一声：“我苏千义岂是这种连救治弟子都舍不得之人？你若是作奸犯科，我定不救你，但你没做什么伤天害理之事，只要你是我徒儿，我苏千义就不会坐视不管。是弟子错了，师傅师娘教诲，弟子牢记于心。”萧逸峰闻言感动至极，重重点头。两世为人，结合林子韵夫妇上一世的所作所为，他知道苏千义、林子韵两夫妇真的是待他们这些弟子视如己出，而不是装模作样。苏千义夫妇又对那日之事简单询问了一番，萧逸峰除了隐藏了自己用了魔教秘法以外，都一一说了。林子韵笑了笑道：“好了，小峰，你刚刚恢复，师傅师娘就不打扰你休息了。晴儿，走吧，别打扰小峰休息了。弟子有伤在身，有劳小月姐姐替我恭送师傅师娘。”萧逸峰在床上无法动弹，只能让小月替自己送苏千义一家。小月正要上前，林子韵摆摆手，笑了笑道：“不用了，小月，你留在这，好好照顾小峰。”小月连行了一礼称是。苏妙琴还想说什么，被林子韵美目一瞪，顿时就蔫了，恋恋不舍地向外走去。苏千义夫妇走后，萧逸峰内视了一下自己的情况，发现自己的伤势虽然很重，但都得到了很好的治疗，现在只是还在恢复期，断裂的经脉和骨缝在愈合，暂时无法动弹，体内还有很多天才地宝留下的灵气，于是主动开始闭目调息，调理自己的身体。接下来几天，萧逸峰天天在小月的服侍下，天天吃着苏千义夫妇让人送来的各种灵药，然后其他师兄师姐都有过来探望，特别是大师兄过来就是一阵自责，怪自己御下不严，让萧逸峰好一顿安慰。再三确认萧逸峰没怪罪自己，才放心离去。苏妙琴倒是不知道为何没有再过来，后来问了其他师兄师姐，才知道他被林子韵抓去特训了，说是以他炼气7层的实力对战筑基期妖兽，居然连个求救信号都差点发不出去，太不像话了。对此，萧逸峰倒是有点赞成，若是萧逸峰有炼气7层的实力，那头刚入筑基期的妖兽，自己虽然打不赢，但是起码能与他周旋半天。毕竟妖兽没有人类的术法，攻击还比较单一，只能说苏妙琴的实战经验太过缺乏。四师姐虽然出手狠，太过公式化，导致苏妙琴遇到生死之战实力严重划水。又过了小半月，萧逸峰已经可以下地正常活动了。最让萧逸峰喜出望外的是，自己居然意外因此突破了炼气5层。吃的各种天才地宝，经过萧逸峰的提纯，巨大的灵力堆积下，萧逸峰自然而然的成功突破5层。
殊不知这让苏千义等人大为吃惊。要知道，他们都以为萧逸风能借此突破个2、3层，却不知道萧逸风的根基极为庞大，而且经过了层层过滤，宁愿不要也不乱吸收，导致根基不稳，因此大量浪费灵气。那些驳杂的多余的天地灵气都被他排出体外，让在楼下修炼的小月都因此突破了1层。这天晚上，萧逸风交代了小月一番，自己要好好休息，不要打扰自己，就上楼去休息了。入夜，月明星稀，一切都安静的时候，一道身影悄然从慧星小院离开，没有惊扰任何人，悄然地走向了后山。到了后山，月光照在此人脸上，露出一张清秀的脸来，却是正应当在疗伤休息的萧逸风。萧逸风达到炼气5层以后，估摸着自己的实力已经可以了，初步有了探索的后山某地的能力，终于按捺不住，决定趁现在去取出一些东西。这是他前往后山砍树的路。萧逸风仔细查看一番以后，确定没人跟着自己，才放开脚步，急速地奔跑起来。很快来到树木密集的地方，萧逸风不能再直线奔跑，只见他一跃而起，跟猿猴一般腾跃在树木之间。一开始动作还有点生疏，慢慢的动作越来越熟练，在林间左荡右晃，弯来折去，向前跃去。也不知在林间腾跃了多久，距离早已经超出那日与苏妙琴所来的地方不知道多远。林间妖兽逐渐增多，由于萧逸风用了掩藏气息之法，才没有惊动林间的妖兽。但见眼前青翠竹林，却似无穷无尽，一层一层迎面而来。萧逸风口干舌燥，忽见前面路径，在萧逸风面前豁然出现了一道悬崖。萧逸风连忙收脚，险险便摔了下去。他定了定神，却见悬崖下一个深谷，谷中远处有浓雾弥漫，看不清楚，而近处谷壁上是各种杂木野树，松柏居多。此地乃无涯殿后山深处的一处常年雾气弥漫的地方。萧逸风在此处却笑了起来，看准方向一跃而下，在空中故技重施，抓着树枝身子一荡一飘，便化去下坠之力，在迷雾中向前某个未知之的跳去。迷雾很浓，萧逸风晃荡了很久，都没找到自己要找的，逐渐开始有些郁闷，定了定神，再次找了起来。突然在悬崖半山腰处，他看见远处有一棵巨大的松树在那里，松树生出来挺远，也不知为何在悬崖的半山腰中会长着这般大的松树。萧逸风脸色一喜，看准了方向朝那边荡过去，险而又险地抓住了那棵松树的树枝。萧逸风顺着树枝爬到树干处，在树干和其他枝丫之间有许多小树枝，他用力拔开小树枝，只见树干中心处有一个小洞口。萧逸风脸上露出喜色，拿起随身携带的刀子，用力劈开小枝丫，让洞口彻底露出来。那是刚好可以过一个小孩子的洞口，想来之前洞口应当更大，只是慢慢树长愈合了，洞口变得更小了。萧逸风不再犹豫，钻了进去。这巨大的树木竟然是中空的，内部被人掏空，连接到了山中，却顽强地活了下来。若不在树干处查看，根本看不出来。不一会，萧逸风爬到了树干尽头，开始在山洞中爬动。洞穴内有黑异常，萧逸风爬了好一会儿，洞穴逐渐加大，慢慢的可以匍匐前进，到后面再走一会儿，居然就已经可以站立起来走路。萧逸风拿出火折子点燃了，摸索着往里面走去。突然前面传来亮光，萧逸风加快脚步，只见前方豁然开朗，是一个巨大的山洞。而之所以如此光亮，是因为洞顶镶着一颗夜明珠。萧逸风小心翼翼地往前走去，只见洞穴中间有一具骷髅盘膝坐在一个石台上，那个骷髅披着破烂的黑袍，身边插着一把黑色的剑，剑刃上有红色符文遍布剑身，正是萧逸风异常熟悉的魔剑斩仙剑。骷髅右手上戴着个古朴的储物戒，透过破烂的衣物可以看到怀里放了一本书籍。萧逸风慢慢走近此人不远处，只见那骷髅身上的黑袍虽然破烂不堪，却一尘不染，那骷髅周身的骨头泛着淡淡的青光，更是彰显了此人乃渡劫期的身份。萧逸风知道此人正是大名鼎鼎的嗜血剑魔莫天清。第一次正邪大战后，此人所在魔门绝剑门被灭，身为长老的他逃了出去，潜心修炼多年，居然突破到了渡劫期。为了给师兄弟报仇，独自一人打上问天宗。当时问天宗中无涯殿乃是主殿，也正是那一战打得无涯殿元气大伤，此人一鼓作气杀上了主殿通天殿。堂堂问天宗几乎被他一人所打穿，后来还是当年的问天宗掌门无涯子拼死与此人两败俱伤，结果却没料莫天清重伤之下却逃了出去，从此销声匿迹。众人料想此人已逃出问天宗，但应当重伤不治而亡了，因为问天宗掌门无涯子也因此跟他的一战重伤不治身亡。但前世的萧逸风却机缘巧合下误入此地，才知道此人并非逃出问天宗，而是不知道用了什么障眼法，躲在这座无涯殿的后山，最终因重伤不治而身亡。萧逸风站在这骷髅面前，看着插在地上的魔剑，此人身前用血写了2行字，由于灰尘和倒着写，远远看着倒看不出写了什么。
萧逸风却知道上面写了：得我传承者，必灭问天宗，否则不得善终。萧逸风慢慢走到此人面前几米，却不再继续往前，从怀里摸出5个黑色的小旗子，一挥手，这5个旗子呈包围之势，整齐地插在那骷髅周围。只见他拿出一把小刀，在指尖一划，手指一屈，弹出一滴血液，那血液速度极快，正中那斩仙剑。只见那黑色的斩仙剑吸收了那血液后，突然亮了一下。萧逸风慢慢后退几步，手里掐诀不停，笑道：“你还是一如既往的谨慎啊，还是因为太过虚弱，连灵体出窍这几米都无能为力了？”声音在洞穴中回荡，那骷髅却一动不动，仿佛一切只是萧逸风的多心了。萧逸风也不再多有言辞，嘴里念念有词。那5个阵旗开始散发出滚滚黑雾。萧逸风拿出一个瓶子，用力砸向那斩仙剑，瓶子一碰到斩仙就裂开来，流出5颜6色的液体，飞快被斩仙吸收进去。就在此时，只见此人的骸骨突然发出一颗颗黑光，慢慢凝成了一个黑色的光团，化作一个一脸阴沉的青年男子。他沉声问道：“小友，你是何人？本座没有恶意，你为何用我圣教的困魂阵困住本座？”萧逸风嘲笑道：“你故意放仙剑在旁，又写下血字，引人上去查看，又故意露出储物戒和秘籍，不就是让人触碰你的身体好夺舍吗？”那青年男子闻言，脸色更为阴沉了，冷声道：“好一个狡猾如狐的小辈，你是被我故意放出去的那小蛇引诱过来的？那蛇是你放出去的？”萧逸风倒真的惊了，这个自己还真不知道。想来是此人当年躲得太好，那么多年没有人找到，自己都郁闷了，已经虚弱到了极致。再过100年无法夺舍，恐怕要彻底消散了，才故意放出那具蛇出去，想引诱人前来找那具蛇。不料上一世也不知道是哪个马大哈师兄，直接就斩了那具蛇，一点也没想着追本溯源的念头。这一世虽然在苏千义要求下找了，但那具蛇跑出去太远了，这洞也太隐蔽了，还是没找到。正是没白费本座花费大力气把它孵化出来。小子，你虽然资质差了点，但只要能出去，差就差了点吧。哈哈哈哈！那青年看着萧逸风，忍不住哈哈大笑起来。萧逸风摇了摇头，嘲弄道：“莫天清，你认为你有机会吗？”那青年模样的莫天清闻言愣住了，惊诧道：“你认识本座？居然还懂我圣教的困魂阵？你是圣教弟子？这是问天宗宗门所在，难道圣教已经攻破了问天宗了？”萧逸风笑道：“莫天清，问天宗还好好的，但你却没机会灭问天宗了。就凭你这半吊子的困魂阵。”莫天清也忍不住嘲弄道：“当然不，这困魂阵只能困你几息，我的依仗是斩仙。斩仙？你还待着干什么？难道我丢给你的天才地宝还没吃饱？你眼前不就有一个渡劫期虚弱的灵魂吗？”萧逸风摇了摇头道，说罢手指一掐诀，喝道：“起！”只见萧逸风话音刚落，斩仙剑就呛的一声从地上飞起，斩向莫天清半空中的魂体。莫天清被惊得亡魂皆冒，但他虽惊不乱，魂体一旦缩入自己骸骨中，激起一阵护体金光，斩仙在外来回劈砍，护体金光摇摇欲坠。怎么可能？你怎么可能够操纵斩仙剑？你到底是谁？莫天清的声音从骸骨中传出，惊骇地问道。莫天清此时心中的惊讶难以言表，要知道斩仙剑可是他的兵器，自己的烙印还在剑内，对方居然能够操控他的兵器来攻击自己，简直匪夷所思。他尝试夺回控制权，却发现斩仙剑根本对他不为所动，仍在萧逸风的操纵下围着自己一阵狂砍。萧逸风手中掐诀不停，嘴里不忘瓦解莫天清的意志，笑道：“莫天清，你别挣扎了，斩仙剑拥有斩去魂魄之力，你我都知道的，还是乖乖的变成斩仙剑一份子吧。你看看这是什么？”斩！只见在空中突然凝聚出一道身影，浑身黑气缠绕，面容模糊，握着斩仙剑，一剑劈向莫天清的骸骨，护体金光啪的一声炸裂开来，莫天清的骸骨也在这一剑之下碎了一地。莫天清的魂体没有了依靠，重新出现在半空中，斩仙剑在萧逸风的操作下继续向莫天清持续追击中，此时困魂阵的作用就体现出来了。莫天清打破困魂阵虽然只需要几息时间，但是萧逸风根本不给他这个机会，操作着斩仙剑追着他的魂体上蹿下跳，偶尔擦中一下都会让他魂体暗淡不少。为什么斩仙你能操纵？为什么你会用本座的独门秘诀剑灵分身？你到底是什么人？莫天清舍弃了身躯，化作一道黑光，不断冲撞在困魂阵上，嘴里厉吼不断。莫天清心里简直要疯了，为什么自己的斩仙剑居然能听别人的话，而对自己完全置之不理？更恐怖的是，对方居然会自己的不传之秘剑灵分身，虽然用出来威力不及自己全盛时期1/1000，但这秘法自己可从未传授给任何人，乃是自己突破渡劫所悟出。我能操纵斩仙，当然是因为我才是他的主人啊。至于剑灵分身，这本就是我悟出来的，我为何不会？
你还不明白吗？你只是一道残魂，我早已经脱困而出。你只是我的舍弃的一道残魂。萧逸风笑道。莫天青如遭雷击，萧逸风的话让他亡魂皆冒，他仿佛信念崩塌一般，厉吼道：“你撒谎，不可能！本座记得清清楚楚，在问天宗与无崖子老贼一战后，本座受伤过重，就一直躲在此处。本座不可能是残魂，不可能！”万灵斩仙剑！萧逸风趁他心神失守，大喝一声，又趁机用斩仙给他来了击中的，斩得他魂光都暗淡了，嘴里淡淡道：“哦，那你想想，为何你控制不了斩仙？为何我会你的独门绝技？你不妨查查你的灵魂记忆是否完整。你还记得师父枯心道人临死前说的话吗？还记得小师妹为何而死吗？为什么你连万灵斩仙剑都会啊？为什么？为什么我想不起来？为什么？师父，小师妹！”半空中的莫天青突然停下来，现出魂体，抱着头狂吼，任由斩仙在吞噬他的魂体。萧逸风赶紧掐诀，让斩仙疯狂吸收他的魂体，嘴里还不断说出只有莫天青本人和自己才知道的事情，让莫天青更为疯狂。不一会，莫天青的魂体呆呆站在半空中，一脸失魂落魄，魂光越来越暗淡。斩仙剑在他身后分出无数道丝线，吸着他的魂体。萧逸风嘴角不禁露出笑意，斩仙剑不愧是专门针对魂体的神兵，看来能有惊无险将他收入剑中。突然，莫天青那呆滞的魂体眼中出现了一道亮光，魂体突然分为了一大一小两份，大的那份被斩仙牢牢吸着，小的那份直扑自己而来。与此同时，大的魂体突然炸开，剧烈的冲击将斩仙都炸飞出去，5把小旗直接被炸毁。萧逸风由于站得太近，被巨大的冲击炸飞。在半空中，莫天青仅存的那份魂体厉笑着朝萧逸风扑来，一下子融入了萧逸风体内。萧逸风闷哼一声，昏迷了过去。与此同时，在萧逸风的识海中，莫天青朝着萧逸风的魂体扑去，嘴里狞笑道：“不管你是不是我，但只要我夺舍了你，我就还是我。本尊又如何？”萧逸风看见他扑来，不禁苦笑，修炼到渡劫的魔头还真是不容小觑，自己也就估摸他虚弱到了这种地步，再过100年就要消散了，却还是如此难缠。想来之前也是故意装出来的示敌以弱，估计心里根本没有动摇，只是为了创造机会。虽然被他的魂体闯了进来，但这么弱的魂体自己还真不虚。对于莫天青的残魂侵入体内，说不慌吧，肯定是骗人的。不过以萧逸风对莫天青的了解，这家伙不会什么灵魂攻击手段，就是个剑痴，除了练体练剑，其他手段都稀松平常。见莫天青的残魂狞笑着向自己扑来，萧逸风运起无相经、佛门无上心经，最适合对付这种夺舍的情况。他更是施展魔门的离魂锥等灵魂攻击手段。虽然在外界自己不能施展离体的离魂攻击，但这是在他体内，他可是主场。一个转世的大成期的魔君，一个虚弱至极只剩下魂体的渡劫期魔帝，也算是他乡遇故知，菜鸡互啄了。萧逸风的魂体也不甘示弱，也嘿嘿一笑，倒把莫天青整得一愣一愣的。萧逸风狞笑一声，笑道：“小莫呀，天堂有路你不走，地狱无门你闯进来，大补啊！”说罢，狞笑着朝他扑了过去。莫天青有点错觉，怎么感觉自己才是被夺舍的一个？我是魔头，还是他是魔头？两个魂体撕咬在一块，萧逸风的魂体不如莫天青的大，却胜在与肉身契合。更何况莫天青此时舍弃了大部分的魂体，也是受创不轻。莫天青虽然是一代魔头，但灵魂攻击的手段实在有点拉胯，因此被萧逸风打得节节败退，魂光越来越暗淡。莫天青越打越吃惊，他真在萧逸风的魂光中感应到了自己的部分灵魂气息，他感觉自己跟做梦一样，嘴里厉笑连连。无相寺的无相心经，我圣教的离魂锥，锁魂链、冰魄针，问天宗的道心锁，你体内还有我的魂光，你到底是什么人？你可不能是我，你吞了我的本尊。萧逸风道：“嘿嘿嘿，你还是别反抗了，等你被我吞噬了，你就知道我是谁了。”开始全力吞噬莫天青的灵魂力量。莫天青感觉自己的灵魂都被撕裂了，剧烈的痛疼跟刚才自己主动撕裂的完全不一样，每一口都像在他撕扯自己的神魂。他意识到在这不是萧逸风的对手，他的魂光想向外逃去，却逃脱不了。不，我不甘，本座乃是渡劫期的魔帝，当年问天宗都无法斩杀我，我怎么可以再次陨落？切，我还是大成期的魔君呢，还不是在这？莫天青，当年你欺负我那么久，大仇得报啊！哈哈，跟我融为一体吧。萧逸风冷笑着，将莫天青的灵魂蚕食干净。莫天青最后在不甘中被他吞噬干净。萧逸风彻底消灭了他的残魂，又一遍一遍在识海里面寻找着，确定自己识海中没有他的残魂，才长舒一口气。渡劫期高手，哪怕历经1000年，灵魂力量衰弱至此，又分裂了一大块，仍是差点让自己翻车，真是危险无比。此时他脑中出现无数的记忆，他知道是莫天青的记忆，
有些是他本来拥有的，有些是他没有的。萧逸风只觉得头昏脑胀，不敢翻阅，只等回去以后再慢慢查看。他扫视了自己的识海，识海不大，如同一片小湖泊，但湖心有一株青莲，周围有几片荷叶，一株亭亭净植的莲花苞此时正含苞待放，散发着淡淡的光芒。萧逸风脸色有些凝重，他记得上一世就是这小莲花，那时他还未长出花苞，只是一根嫩芽，就将完整冲入自己体内的莫天青吞了大半，才让莫天青夺舍功败垂成，迫不得已与自己共生。只是后来再也没有展示任何奇异。萧逸风当然知道普通人的识海不可能有这玩意，但后来自己怎么折腾也无法让他成长，也就只能算了。没想到这一次他居然长出花苞了，自己莫名其妙重新回到过去，是不是与他有关？来不及再多想，萧逸风赶紧退出识海，在山顶中醒了过来，张口就吐出一口淤血，自己又被砸断了几根肋骨，真是……挣扎着起身，看见插在不远处的斩仙剑正吸收莫天青散开的灵魂力量，剑刃上蓝色的符文闪耀着。萧逸风不再理会斩仙剑，走到莫天青的骸骨前，将那枚储物戒捡起，又拿出那本秘籍。只见上面写着绝剑诀，如今的修真界早已经用玉简了。这书也不知道是什么材质，居然能保存1000年，本是绝剑门的门派秘宝。传言上面有无上秘法，但写的跟普通玉简记录的并没有什么两样。在绝剑门被灭，被莫天青带走。萧逸风将储物戒戴在手上，他有莫天青的灵魂力量，储物戒倒是对他没有任何阻碍，直接就打开了。不然以萧逸风现在的力量，恐怕是无法抹去莫天青的灵魂印记，打开储物戒的。将那本绝剑诀收入储物戒，又从莫天青的骸骨堆里面拿出那个破破烂烂的黑袍，此物材料也是不得了，只是在大战中受损，自己将来留着修复一番也有奇效。收拾完战利品，萧逸风将储物戒摘下，拿出个红绳绑着，戴在脖子上。他可不敢明目张胆带着储物戒，以他现在的实力，储物戒对他还是个奢侈品，被发现可就难解释了。做完一切，萧逸风神色复杂的看着莫天青的骸骨，还有那一行血字，终究还是叹了口气，手一招，斩仙剑落入手中，将血字抹去，又挥剑将地上斩出一个深坑，将莫天青埋了进去，又填平。看着眼前的平坑，谁能想到一代剑魔莫天青，堂堂渡劫期高手就埋骨于此呢？不过比起那些生死道消，最后渣都没的人，他终究还是能入土为安。只是了解他的萧逸风知道，他不在意这些。对于莫天青此人，萧逸风是复杂的。要知道，上一世萧逸风就是不知道莫天青未死，打算安葬他，却中了莫天青的圈套，险些被他夺舍。虽然没有被夺舍成功，却也因此被迫与莫天青共存，日日被莫天青的残魂所侵扰，导致性情大变，日日处于疯狂边缘。最后又种种机缘巧合下，被诬陷杀死苏千亿，并发现他体内的魔门修为，判出师门，投入魔教。不得不说，有莫天青的一份功劳。萧逸风与他纠缠了半生，最后在无相寺的法如大师传授下，采用无相寺的无相心经，才彻底杜去了此魔。至于传说中的什么两人相处已久，惺惺相惜，那些都是屁话。两人都对对方恨之入骨，恨不得弄死对方。莫天青想要他身体，萧逸风则想把自己身上的恶魔去掉。虽然最后用无相心经将莫天青的神念去掉，但却因为两人长时间的相融合，早已经难分彼此，所以哪怕最后去掉莫天青的神魂，也还是残留了大部分的灵魂和记忆，导致萧逸风在后面很长一段时间，他都分不清楚自己是谁。某种程度上，拥有莫天青灵魂和记忆的萧逸风，也算是莫天青的某种转生了，只是做事行为和思想与他不同。收拾了一下心情，萧逸风轻轻抚过手中的斩仙剑。斩仙剑1000年前只是拥有些许灵性，但在无尽的杀戮中吸收了无数魂魄，在这1000年中早已经生出了剑灵，只是还幼小虚弱。上一世萧逸风是后来才从斩仙剑嘴里知道，原来他早已经生出剑灵300余年，只是困于斩仙认主了莫天青，无法摆脱莫天青的控制，不然早已经将莫天青的魂魄吞噬。斩仙剑是把不祥的世主之剑，从诞生至今从未有过改变。因为斩仙剑剑灵的拒绝和斩仙剑本身对魂体的伤害，哪怕莫天青是剑的主人，莫天青也无法以灵魂附体驾驭斩仙剑离开问天宗。莫天青身死以后，第一次附体斩仙就被吞噬了大部分魂体，所以才虚弱至此，不敢再尝试。又因为种族原因无法夺舍随身的灵宠，莫天青就这样等了1000年，才等来了萧逸风。正是因此，萧逸风一来就直接以精血唤醒斩仙的剑灵，又用自己从疗伤药物中抠抠搜搜下来的恢复灵体的药物滋养剑灵。对于斩仙剑灵，萧逸风自然是异常熟悉，能摆脱莫天青，对早已经想吞噬莫天青已久的斩仙是迫不及待的。萧逸风轻轻抚过剑身，笑道：“别装了，出来吧，吞噬了莫天青，你还没那么快陷入沉睡。”话音刚落，手中的斩仙突然脱手而出，飘在半空中，
剑身前慢慢凝聚成一个12、13岁的小女孩。她身着一袭红裙，双眸也是淡淡的红色，赤裸着双脚，浮在半空中，居高临下的看着萧逸风。我跟莫天青一样，很好奇，你到底是谁？你好像对我很了解，又能直接取代莫天青的灵魂烙印，难道你真的是莫天青？但莫天青记不清，我可知道他从未有任何灵魂分裂出去，除了被我吃掉的。他冷冷道，说罢舔了舔嘴唇。这样的动作在他这种小女孩做来，透着点纯真，又透着诡异。萧逸风看见他这模样，倒是愣了一愣，这与他前世所见不一样。他想了想道，不管我是谁，我都是让你重见天日的恩人，也是你的新一任主人，不对吗？小女孩笑道，有道理，你助我吃掉莫天青，按理来说是我恩人，只是你我的契约似乎只是单向的，我身上有你烙印，你却没有我的印记。他看了看萧逸风，不屑道，而且你这样的杂灵根，天资如此差，也配成我主人？萧逸风摊了摊手，指了指地上的土坑，道，灵根又如何？成王败寇，天灵根又如何？还不是成为一抔黄土？灵根是无法束缚住变强的心的。再说，你若真喜欢强者，莫天青不是更合适吗？又为何帮我？小女孩笑得更开心了，道，跟你在一块貌似很有趣呢。至于莫天青，我讨厌他，丑不拉几的，又闷又无聊，还拿我去砍木头砍山。说到这，他有点生气的模样。萧逸风突然有点心虚，摸了摸鼻子，我拿你烧火晾衣服，这些不是什么大事吧？反正那时候你也没意见。小女孩见萧逸风不说话，突然伸了个懒腰，打了个哈欠道，我困了，暂时先跟着你吧，下次我醒来再决定要不要与你再订契约。说罢，化作一道光融入斩仙剑，斩仙从半空飞向萧逸风手中，萧逸风轻轻握住，将它收入储物戒中。斩仙吸收了莫天青大部分的灵魂力量，陷入了沉睡中，吸收莫天青的力量。萧逸风知道，下一次斩仙剑灵再次苏醒，自己恐怕会有点麻烦，但都是后话了。剑暂时稳住了斩仙剑灵，萧逸风也不再犹豫，看了看洞内，确定没有什么遗漏，将地上破碎的阵旗收起，不由有点心疼，自己多难才省下的材料炼制。打扫好现场，萧逸风原路返回，飞快爬上峭壁，一路狂奔回去，也顾不得会影响自己的伤势。好在一路有惊无险，没有惊动任何人。萧逸风老老实实躺回了床上，摸着自己右端的肋骨。这时，莫天青的灵魂力量带来的脑中膨胀感袭来，萧逸风沉沉睡去。第二日，萧逸风头昏脑胀的醒来，盘膝坐好，开始梳理起脑中的记忆。这些记忆异常驳杂，其实无用的记忆早被莫天青斩去，这些记忆都算是比较重要的。有些记忆是萧逸风本来就有的，有些是他没有的，快速查看，然后吸收。至于那些萧逸风觉得不重要的，就将之斩去。斩去记忆之疼，让萧逸风也一阵哆嗦。花费了几天才整理好脑中突然暴涨的记忆，倒也有不少收获。功法秘籍，知识一下增长不少。果然杀人放火金腰带，修桥补路无遗骸啊！萧逸风此时才想起整理莫天青的储物戒，那可是自己的次要目的。储物戒中宝贝不多，但还有几百块极品灵石。这些灵石正是萧逸风此时所需要的，也是萧逸风如此着急与莫天青决一死战的原因，而不等再强大些。因为时不我待，一步慢步不慢，自己如今迫切需要实力，没有灵石，自己根本没法加快修炼速度。若还是跟前世一般修炼缓慢，恐怕自己还是得被操控着。储物戒里面还有一些丹药，不少天材地宝，由于时间长久早化成灰，法器也是破破烂烂的。萧逸风知道，都在问天宗山那场战斗中，除了斩仙，其他都损坏了。至于丹药，疗伤的早被磕完了，剩下的都是些突破的丹药，却跟萧逸风现在的修为没啥关系。至于灵兽，早饿死干净了。萧逸风倒是找到了那巨蛇的蛋壳，想来也是个稀罕灵兽，不然也不会被他保存那么多年。整理了一会，萧逸风发现现在自己能用的寥寥无几，也就那堆灵石和点材料，其他的要么是等级不够，要么是有禁制在，自己打不开，一时之间有点纳闷。不过自己只要的目的达到了，自己需要的就是莫天青储物戒里面的灵石，还有意外之喜，那些没损坏的天材地宝里面有突破筑基所需的大部分，让萧逸风心里舒服了点，至少以后自己不必大费周章寻找突破的材料了。山中无日月，萧逸风得了灵石以后，每天用灵石来修炼，奢侈的不行。萧逸风知道自己如果不借助这些灵石修炼，靠吸收天地灵气，以自己的资质和三教并行的恐怖根基，猴年马月才能筑基。用灵石修炼只能是上品以上等级的灵石，纯粹属于败家行为，因为能吸收的只有1/3左右，剩下都浪费了。一般只有特别豪横的地方才有这等败家子，而像苏妙琴那些天资好的根本就不需要这样。每日勤加修炼，又得了灵石直接修炼，萧逸风的修炼速度是以前的10倍有余，让萧逸风相当欣慰。只是每日消耗的灵石也是异常恐怖。遥远的冰原极地处的北地城，
城内最大的拍卖场里正举行着拍卖会。环形的拍卖会2楼的一处贵宾席里，此时席位四周用轻轻的垂纱将此房间遮掩住，与其他席位分隔开，只能隐隐约约看到里面是几个曼妙的女子。柳寒烟面带面纱，面无表情地坐在贵宾席房间内的座位上，不知道在想些什么。她仍然是如此清新脱俗，气质出众，如同空谷幽兰一般，让人见之忘俗。她旁边跟着几位女弟子，都是眉目如画的美丽女子，正肃立在她身后。其中一个同样一身白衣的女子姿容最为出色，仅仅是气质逊色几分于柳寒烟。柳寒烟几人来此是为殿中事务而来，他们飞雪殿修炼需要此地出产的玄冰雪莲，此番前来洽谈下一个甲子的供应问题。如今事情已经办妥了，几人受北地城城主之邀来此拍卖会。柳寒烟本不想答应，但见众弟子兴致勃勃，不好扫了他们的兴致，只好陪着一起过来，让他们长长见识。2楼的贵宾席上的都是修仙界赫赫有名的人物，没有点实力和财力都不好意思与柳寒烟这等修仙界顶级宗门的店主平起平坐。广寒仙子，还有各位问天宗的仙子，今晚可有看上的宝物？只管跟我说，我下令让人将它取来，赠与各位仙子，全当我林某人私人赠送。说话的人是他隔壁右侧席位的一个身穿黄袍的男子，正是这北地城的城主林天如。他虽然修道数百年，但如今仍是一副20来岁的青年模样，虎背熊腰，长相英姿勃勃，霸气而阳刚至极。林城主的好意，我心意领了。我这次来只是带小徒见识一下，开开眼界，并没有什么特别想要的东西，就不劳烦城主费心了。柳寒烟兴致缺缺，不冷不淡地对他说道：“哈哈哈，林天如，你就不要再装好人了，真要有看上的，人家广寒仙子不会买吗？还用得着你？没想到在这里见到闻名天下的广寒仙子，真是不虚此行，不知道能否一睹芳容。”说话的是对面的一个贵宾席上一个大大咧咧坐着的黑瘦汉子。听到柳寒烟与林天如的对话，他意识到大名鼎鼎的广寒仙子在对面。此刻他目光灼灼地望向柳寒烟等人所在的地方，目光看来想要像是要穿透那薄薄的轻纱一般，一睹柳寒烟芳容。可惜那个看上去薄薄的轻纱有隔绝瞳术的功效，此人并不能得逞。他不甘心，又用神识探去，不料却猛地一口鲜血吐出，抱着头一脸骇然，却是被柳寒烟用神识所伤。哼，黑老鬼，就你这鬼样，还敢冒犯广寒仙子？被仙子教训了吧？仙子仁慈，你若再口出狂言，冒犯了仙子，别怪我让你吃不了兜着走。林天如还没有说话，另一个方向一个手拿折扇，看上去30多岁的俊朗中年人说道。他轻摇折扇，一副读书秀才模样。与广寒仙子一别多年，不想在此还能遇见你，仙子风采更胜当年，令人见之倾心。那黑老鬼何须仙子动手？骆某愿意代劳。他风度翩翩地向柳寒烟拱了拱手，笑道：“原来是潇湘剑派的骆长老，小事而已。”柳寒烟淡淡的回了一句，就懒得理会了。此地乃我北地城，要出手也是本城主，哪里轮得到你？林天如冷哼一声道：“啊，林兄你居然在啊！我还以为你不在呢，不然刚才怎么竟然要劳动仙子亲自出手？”骆长老冷嘲热讽道。那几个修仙界有头有脸的高人，不知道怎么地，竟然又在那里一言一语的针锋相对起来，彼此勾心斗角，唇枪舌剑，好不热闹。柳寒烟大为头疼，但也已经习惯了这种争风吃醋的场景。他门下的弟子都也见怪不怪，只有那仅逊色于柳寒烟的弟子一脸愕然，不知道为什么前2天英武绝伦的林城主怎么今天大失风度。出没，你第一次跟师傅出来，慢慢你就习惯了。师傅他的追求者众，都是些前辈高人，见了师傅都与平日判若两人呢。后面一个女弟子悄悄说道。柳寒烟的绝世美貌，虽然如今除了问天宗的弟子，已经没有多少人能够再目睹，但在柳寒烟那里一代，甚至更上一代的人心里面，她都是可谓是一代人心中的白月光。她乃是这近千年来最杰出的女子和最为瞩目的女子之一。因此为她争风吃醋的，如今已经不是那些愣头愣脑的天之骄子，而是一个个有头有脸的仙道高人。因此平常一个个严肃不苟言笑或风度翩翩的大佬，往往就因为柳寒烟的到来而争风吃醋，大失风度。好在拍卖会很快就开始，这些修仙界的大佬才停息战火，只是一个个都怒目而对。一个美艳绝伦的主持人登场进行开场演说，身姿婀娜动人，让1楼的客人目不转睛。但是在2楼的这些大佬却看也不看，这主持人跟柳寒烟对比起来，那就是萤火与皓月的区别，放一块对比都是对柳寒烟的亵渎。他们看中的早已经不仅仅是这种姿色方面的了，柳寒烟的神秘高冷，还有冰清玉洁、高不可攀的身份，以及她强大的修为和令人瞠目结舌的天资，才是最吸引他们的。不知道是否因为有柳寒烟在，这些大佬想在家人面前展示自己的财力，买起东西来都格外豪爽，
彼此针锋相对，一场拍卖会充满着火药气息。平常只能卖的100-200块零食的，在他们这里都直接涨了上千块，把交易场的其他客人震撼得头晕目眩。那些拍卖物的主人更是一个个喜不自胜。拍卖会很快就过了一半了，柳寒烟依旧是兴趣缺缺，提不起兴致的样子，一件物品都没有出手。各位来宾，这是今天的第18件拍卖品，此物乃是盘龙护身玉佩。此物乃是一位渡劫期的前辈为了自己的后代所炼制的，无需任何灵力激发，便能自动发挥出3次元婴期的护体之力。最为神奇的就是它还具备循环使用的功能，一旦使用完毕之后，只需再次由高等级的修士注入灵力，便可再次激发。并且此物5行皆备，具有安神静心之能，能够提高凝聚灵力，加强天地灵气沟通的能力，对修行大有裨益。主持人拿出一块乳白色的雕刻由9龙盘绕的玉瓶，介绍道。一时之间，众人都大感兴趣，因为此物虽然对他们这种级别的人来说颇为鸡肋，但是对于门下的低等修为的弟子却颇为有用。此物攻防一体，并且可以循环利用，并且还能加强对天地灵力的沟通，对于低阶的弟子来说简直是外挂一般的存在。毕竟符箓那些虽然非常有效，但是却炼制极为困难，而且用一次就没有一次，并且往往需要强大的灵力才能激发，对于低等级的弟子来说却是不适用。一般而言，炼气期弟子只能激发筑基期的符箓，你给他高等级的，他也无法激活。听到主持人的介绍，柳寒烟虽然仍正襟危坐，但是思绪却不在眼前的拍卖会上，而是情不自禁地想起了一个人。那个人一口一口喊着自己娘子的小家伙，记得他好像是杂灵根，此物5行具备，倒是对他颇为有用。想来他应该对自己恨得牙痒痒了，当时就在广场上对自己怒目而视。自己这些年修炼他所给的改良版冰心诀，效果倒是非常好，真元已经部分转化，多年不见松动的修为瓶颈开始松动，让他最近心情都开心起来，不禁感慨改良这功法的人的惊天之才和别具匠心，让他为自己当年忽悠了这小子而感觉颇为愧疚。只是一想他改良功法的目的，就又想揍那小子。自己飞雪殿的确无法收男弟子，本想着回去之后再用自己的人脉手段，拿些天材地宝与苏千亿做交易，将他安排给无涯殿当个真传弟子，哪怕他那份真传弟子资源自己给3倍也可以。却不料这小子鸿运齐天，居然不知为何居然被苏千亿收为真传弟子，倒是省了自己一番折腾。只是想来这小子估计怨自己。等柳寒烟回过神来，场中那玉佩价格已经加价到了500上品灵石了，这个价钱已经算是颇为低了，此物起码能拍到1000上品灵石。潇湘剑派的骆长老出价500块上品灵石，还有没有更高价的？美艳动人的主持人今天晚上极为兴奋，每样东西都在他手上拍出了高价，因此他的提成将会非常丰厚。600块上品灵石。一整晚没有出过手的柳寒烟终于开口了，他的声音美妙动听，如清泉一般，让人不禁听了心荡神摇。广寒仙子居然也想要此物吗？那我怎好与仙子你抢夺？此物不如由我买下，赠与仙子。之前出价的骆长老见柳寒烟开口，不禁彬彬有礼道：哼，仙子不是林某早说了，但凡仙子有目有看上的，尽管开口，本城主将它买下给你，就当是林某与飞雪殿合同的天头了。北地城城主林天如笑道：不须如此，好意心领了。柳寒烟不想欠他们人情，冷冷的开口说道：好，此物仙子想要，任何人想争，问问我黑老鬼。黑老鬼看热闹不嫌事大，其他几位大佬也纷纷开口附和，强大的气息笼罩全场，美艳的主持人脸上不由一僵。此物诸位尽管开价，无需因我而怎样，各凭本事，价高者得。柳寒烟不想因自己捣乱了拍卖，开口道。纵然他如此说，但却没有任何人再继续敢与他争夺此物，此物毫不意外地落入他的手中。不一会儿，就有侍者用盘子将玉佩送到他的贵宾席位中来。柳寒烟轻轻拿起那块龙形玉佩，触手冰凉，乳白玉质上毫无杂质，玲珑剔透。只是不知是年代久远还是何故，本来应该挂着吊穗的地方并没有任何东西。回头有缘就将此物送与那小子，算是赔礼道歉了。按那小子胆小怕死的性子，应该会喜欢吧。如今几年过去了，也不知道他长大点没，那时候奶声奶气喊自己娘子，如今想起来就搞笑。想到这里，他忍不住微微一笑，眼角微弯，此行也算不虚此行了，略有收获，不至于全是些烦心事。将他收入储物戒中。柳寒烟眼角溢出的丝丝笑意，让见惯她美貌的女弟子们看见都忍不住为之倾倒。哪怕自己的身为同为女子，却也情不自禁地被柳寒烟的美貌所征服。果然世上没有任何男子能配得上自己师傅，只是不知这盘龙玉佩师傅到底想送给哪个师妹，不知是哪位师妹有此荣幸能够收获这瑰宝呢？如此时光悠悠又过去2年，
此时已经是萧逸峰入门的第5年，他已经15岁了，个子又长高不少，比苏妙琴还高出小半个头。苏妙琴如今已经16岁，出现少女的曼妙身姿，不过还是跟萧逸峰亲密无间，让屡屡叫他男女有别的林子韵头疼不已。2年间，萧逸峰凭借着从莫天清手中获得的灵石，不计代价的修炼，2年内1年突破1层，已经炼气7层了。这种速度已经不算慢了，跟正常的丙等资质弟子差不多了，让苏千义等人也颇为满意。而这2年间，苏妙琴的修为到达了炼气大圆满，再也压制不住了，急切需要突破筑基。最近苏千义夫妇正急着为他准备筑基。筑基分为人道筑基、地脉筑基和天道筑基，他们自然是准备让他天道筑基的。但如今无涯殿越发拮据，连一份天道筑基的材料准备的都颇为困难，让萧逸峰颇为诧异。前世自己懵懵懂懂，就算看到了也不知道怎么回事，这一次萧逸峰才感到了异常。以无涯殿这样的大势力，苏千义这种大成期的高手居然如此拮据，这是相当诡异的事情，就跟一个家财万贯的土财主居然身上没有一点值钱的东西一样。不过上一世自己也知道无涯殿的尴尬情况，身为问天宗9殿之一，却年年垫底。自从萧逸峰进门以后每年的新人弟子入门，苏千义过去都是一个人都捞不到，此事异常诡异。你说年年新招的门人都只有80几，这正常吗？萧逸峰是近10年中唯一入门的弟子，以这种绝食式的恶性循环，无涯殿用不了多久就会连参加宗门大比的人都没了。其实之所以无涯殿作为5大主脉之一会如此尴尬，第一是1000年前正邪大战和莫天清拼死了当时无涯殿太多人，导致无涯殿实力大减，一下子沦为了主脉中最弱的一殿。但导致无涯殿没落至此的，则是无涯殿在无涯子以后的殿主清虚真人。他在继任后迫切追求着重振无涯殿，广收门徒，导致门人混杂不堪。又因为自身寿元和弟子们的境界问题，导致还没有将传承传下，而他本人却离奇失踪，更是带走了无涯殿的无数奇珍异宝。最为致命的是，无涯殿的镇殿之宝墨血剑和无上传承都因此失传。清虚真人的失踪，导致无涯殿很多绝学失传，又失去了镇殿至宝和无上绝学，门人弟子争斗不休，自相残杀。最后还是苏千义带着林子韵2人一路血腥杀戮和雷霆手段，又凭借洛书府的大力外援才平息了争斗，却元气大伤，青黄不接。比起门人的陨落，至宝失踪和传承断绝才是最为致命的。所以哪怕苏千义再怎么苦心孤诣补全绝学，却也没办法与原来千锤百炼绝技相提并论。大师兄等人天资再怎么高，却因为传承断绝而实力落后于其他殿，这就是无涯殿如此尴尬境地的由来。而没有门人弟子，就没有收入来源，无涯殿这样一个庞然大物，无疑是需要大量资金才能运转的。入不敷出，导致这2年苏千义的脸色越来越难看，甚至在新弟子入门的大典上还当众与其他殿主大吵一架。这些萧逸峰都知道，如今无涯殿的局势越来越迷离，而他本人实力低微，却也无能为力。为了不重蹈上一世的覆辙，萧逸峰只能加倍努力修炼。只有实力才是决定一切的因素。正当萧逸峰沉迷修炼之时，这一日，大师兄来找到萧逸峰，他语气踌躇，有几分尴尬地对萧逸峰道：“小峰，门中有规定，每年的9月，凡是达到炼气7层的弟子，都需要出去参加为期3年的执法队集训，作为历练和任务。”他一脸为难地继续说道：“你如今也已经到了炼气7层了，按理应当去参加执法队，只是师娘说执法队龙蛇混杂，一直拦着。如今今年的执法队集训已经开始了3个月了，其他店给我施压，我给师兄添麻烦了，我却忘记了还有执法队一事。师兄尽管放心，师娘那我再过去与师娘说，明日我便去执法队报道。”萧逸峰闻言才突然想起此事。大师兄从储物界拿出一块令牌和一个飞行法器道：“小峰，你能理解就好，师娘那边就靠你了，师兄也是没办法。这是你的执法令牌，明日你去执法店报备一声，领取你的衣服和武器即可。”萧逸峰接过令牌，看见上面写了执法队，背后刻着乙亥29，忙点头称是。师兄2人又是一番长谈，大师兄叮嘱萧逸峰要小心为上，才离去。原来问天宗所有弟子达到炼气7层以后，一律就应当去参加执法队集训了，至于苏妙琴则是不用参加的。以苏妙琴的身份，他没有去参加也没人敢说什么。苏千一这么个大成期的高手的面子还是要给的，这个世间终究还是强者法则。林子韵不想让萧逸峰前去，看来也是对萧逸峰发自真心的爱护之情，只是萧逸峰只是一个真传弟子，于情于理都应该去参加，而他本人是洛书府的人，苏千义又不愿意为了萧逸峰去求执法堂的人，就导致萧逸峰不上不下，架在那。而执法队则是一场初训，所执行其实也不过是在群山中巡视，看看有无违反门规或者偷渡之人，杀一杀低级妖兽，又或者在问天宗附近的方室之内
执行维护秩序的简单任务，实际是为了培养门人弟子御敌和宗门使命感。但是由于是所有门人弟子都参与，包括杂役弟子，由于彼此之间的身份不平等，导致有些高修为的普通弟子和杂役会趁此机会欺负初入炼气7层的真传弟子，而又因为彼此归属不同的殿，有时候挨打了也没办法报复回去。更何况真传弟子一个个心高气傲，哪好意思回去告状？而有些杂役弟子又想趁机抱上真传弟子的大腿，又是百般献媚，因此导致各种乱象频出，世间百态都有。初训更像一场诡异的小江湖。苏千义夫妻不让他们的女儿苏妙琴过来参加执法队，就是因为这样的原因。当天晚上，萧逸风就前往了守静堂内求见林子韵，让守门的婢女通报一声。不一会，美貌的婢女就回来，带着萧逸风往守静堂内走去。只见灯火通明的守静堂内，林子韵一身素色宫装，端坐在主座的椅子上，正跟旁边一身碧绿衣裙的面容绝美的苏妙琴说些什么，一脸无奈。而苏妙琴则一副正襟危坐的坐在旁边的位置上，抱着雪白的小白，有一下没一下摸着小白，看着格外淑女和认真。苏妙琴是为数不多的不喜欢穿问天宗弟子服饰的人，而又恰巧她有这个资本，所以向来在殿内喜欢穿着各色衣裙。以她无涯殿小公主的身份，自然也是无人敢说三道四。看见萧逸风进来，苏妙琴顿时如获大赦，眉开眼笑起来，娇滴滴的抱着林子韵的手臂道：“好了好了，娘，小风来了，我都知道了，我会小心的啦。”林子韵白了苏妙琴一眼，才看向萧逸风。萧逸风没想到苏妙琴也在，行礼道：“弟子萧逸风拜见师娘，见过师姐。跟你说多少次了，不用行这些虚脸，快坐下吧。”林子韵笑道。萧逸风也不推辞，谢过林子韵后便坐下。林子韵疑惑地问道：“小风，你这么晚来找我，可是修行上遇到什么困难，还是需要什么？”萧逸风把白日大师兄找自己的事情说了一番，又表示道：“师娘，这个执法队集训也不过3年，而且每日也是执勤1上午，不会影响修行。弟子也是有心想去历练一番，求师娘成全。这个天哥，我明明都交代了，不要告知你此事，还是偷偷去找你，回头看我怎么收拾他。”林子韵贝齿轻咬，有点生气道。萧逸风忙替向天哥说情道：“师娘，此事不关大师兄的事情，弟子确实是想前往历练，早就听说执法队一事，弟子如今修为达到炼气7层，早上的早课已经跟各位师兄学得七七八八，正欠缺实战，有此机会求之不得。”林子韵知道萧逸风向来修行刻苦，一日恨不得掰成2日用，哪会想去历练一番，浪费修行时间呢？知他是不想让自己和苏千义为难，叹了一口气道：“那你白日的功课岂不是就要荒废了？罢了，那早课对你和晴儿都已经用处不大，你几位师兄师姐的老底也差不多掏空了，以后就取消了吧。都是你师父好面子，不肯拉下脸去找人。那执法队龙蛇混杂，等一下我与你几件宝物防身，你去了多加小心，切勿争强斗狠。弟子明白，谨遵师娘教诲。”萧逸风见林子韵终于答应，忙不迭地答道。他知道如今无涯殿日子困难，终究不想师父师娘为难，更何况苏妙琴筑基在即，不想多生事端。只是没想到会连白天的课都取消了，这倒是意外之喜。如今几位师兄的老底的确已经被自己学得七七八八了，自己正觉得修炼时间不够呢。苏妙琴闻言一时眼睛一亮，拍手叫好，对林子韵道：“娘，那个什么执法队好不好玩？我能不能也去？”林子韵美目一瞪，扬怒道：“你跟着凑什么热闹？你现在筑基为主，没筑基哪也不许去。”萧逸风闻言忍不住一乐，恰好被苏妙琴看到。苏妙琴红红的小嘴一嘟，瞪了萧逸风一眼，不服道：“不去就不去，不就是筑基吗？看我过2天就筑基给你看。”小风，你笑什么笑？不许笑！萧逸风忙收敛笑意，一脸严肃道：“师姐冰雪聪明，一定能马到功成。不要整天只会欺负小风，多大个人了，还跟小孩子一样。”林子韵一拍苏妙琴的小脑袋道。苏妙琴不依的粘到林子韵身上，撒娇道：“人家哪有欺负他？不信你问他。而且人家也不大吗？”林子韵最怕苏妙琴撒娇，一时间对这个女儿是无可奈何了。几人又在守静堂内闲聊几句。萧逸风见夜色已晚，自己不便多待，就找了个理由准备告辞离去。林子韵见状，赶紧拦下他，赐下了几件护身符箓和一把火属性的极品灵气的长剑，以及一个不错的储物袋给萧逸风，又单独拿出了一套阵图交给萧逸风，告知他乃筑基顶级的火压阵，启动起来，只要灵力不竭，筑基期都无法轻易攻破。担心萧逸风不懂个中厉害，他细细交代萧逸风要收好储物袋，才不露白。不是他不想给储物界，而是他如今的修为，持储物界如幼儿持金走于闹市，容易招来不必要的麻烦。要知道，大部分弟子都是到了筑基期才拥有自己的储物袋，一个储物袋价格可不菲。
至于储物界，更是元婴期以上高手的标配。你门内有钱有势，你也可以带，但是行走江湖的话，容易遇上不长眼的人，招惹麻烦。林子韵如同慈母般的关怀，让萧逸风只觉得拿在手中的东西沉重的让自己难以拖住。自己本想将无涯殿作为跳板，最后转投他殿。师娘如此对自己，真待自己视如己出，全权爱护之心，让萧逸风感受到了两世都没有感受到的母爱，让他有种发自灵魂深处的渴望。上一世，他被诬陷杀害了师父，被关押在执法堂的锁心牢内。林子韵一袭素袍，双目微红，见了自己，林子韵止住了自己的想问的话，只是轻轻问道：“这么多年，我一直待你们不薄，我只问你一句，你师父的死，你可有参与？”得到自己的否定答案后，他头也不回的离开了，只是留下一句：“我相信你。”没过多久，自己就找到了机会从看守极严格的锁心牢中逃出。若说没有林子韵的暗中帮忙，自己是不信的。林子韵两世对自己的深切爱护之心，哪怕自己身为杀害苏千亿的嫌疑人，仍无条件下。自己人非草木，谁能无情？萧逸风心中长叹一声，与林子韵母女告辞一番，心事重重的离去了。见萧逸风转身离去，长得越来越玉树临风，林子韵一时有些恍惚。他曾与苏千亿在成亲后生育了一儿，但此子因为先天不足，导致身体弱于常人，两人是视若珍宝。彼时苏千亿刚刚在他的帮助下成为无涯殿殿主，他嘴硬心软，对于争位失败的师兄，他采用怀柔手段，只囚禁于殿内。却不料在他们的孩子10岁左右时，被不知哪位师兄弟下了毒手，惨死殿中。那是林子韵不愿向任何人提起的心底事，因此殿内无人再敢提及此事。苏千亿也对他有着一股浓浓的愧疚之感。平素疼爱有加，又过了那么多年，他们才再得苏妙琴一女。只是林子韵心中的遗憾一直长留着，所以当林子韵在收徒大典后，再见到10岁左右萧逸风一样的俊朗秀气，与自己那孩子一般，脸色偏蜡黄，一双饱含泪水的眼睛，灵气十足，瘦弱的身子孤零零站在那，茫然不知所措。他恍惚间以为是自己的孩子又回来了，所以才会让苏千亿收下他当真传弟子。后来更是视如己出，对这个小弟子关爱有加，何尝不是因为自己心中的遗憾呢？对于妻子的想法，苏千亿当然是了如指掌。他不喜萧逸风，亦是因为如此。男女之间的想法终究是不同的，自己的孩子没了就没了，他不希望妻子将萧逸风当成自己早夭的孩子。萧逸风是萧逸风，他的儿子不是可以被替代的，但他不忍戳破此事，再伤害妻子，也就假装不知道，视若无睹。若萧逸风知道自己只是一个林子韵对自己死去孩子的愧疚而格外照顾有加的替代品，不知道会作何感想。第二天，萧逸风在做好准备之后，将东西都收纳好在储物袋中，实际大部分都放于脖子上戴着的储物戒内，就驾驭着向天哥给的飞行法器前往执法堂。执法堂在乾坤殿的范围内，大部分骨干人员属于乾坤殿的弟子，归乾坤殿殿主广威真人所管。广威真人乃大成期后期，负责门内执法与戒律，权力仅次于掌教真人，实力亦是不容小觑。为人刚正不阿，在门内威严极重。萧逸风在经过几次盘问后，又飞了挺久，才看到那宏伟异常的执法堂连绵一片的建筑群。因早已得知此地不允许飞行，他远远的就落下，只见此地最前面是一个巨大的石头牌坊，上面书写着执法堂，中间是一处巨大的广场，连接着各个宫殿。此地的建筑大多为2到3层的宫殿为主，异常宏伟，每座宫殿则有不同作用。此时广场路过的门人弟子非常多，大多身着一身执法队的蓝白色法袍，神色严肃，步履匆匆。萧逸风走到高大的牌坊石门前，2位弟子正在门口站着，看见走上前的萧逸风，其中一人伸出手拦住萧逸风，问道：“站住！你是什么人？来执法堂干什么？”萧逸风拿出自己的身份令牌递了过去，道：“2位师兄好，师弟我是无涯殿的萧逸风，如今炼气7层，因失误了参加执法队，如今特来这里报道，不知道该去哪里报道。”2位弟子查看了一番令牌，确认无误后对视一眼，其中一个对萧逸风说道：“这位师弟，你进去吧，去找马长老，他就在执法堂的东面执法偏厅内坐镇。”萧逸风谢过2位守门弟子，就朝他们所指方向大殿走了进去。见大殿内宽敞异常，放着一张张古风的桌椅，一位位身着执事服的弟子在交接任务或翻查档案，人来人往，也颇为热闹。萧逸风问过旁人后，找到了大厅角落的一位老者，老者有点黝黑，虽然相貌平平，但两眼如老鹰一般，让人印象深刻。身前有个牌子写着马文龙，此刻正在翻看着一本玉簿。萧逸风直接走了过去行礼道：“无涯殿萧逸风见过马长老，这是弟子的身份令牌，前一段时间由于身体原因未能前来参加执法队，如今晚辈身体恢复前来报道。”那马长老看了萧逸风一眼，接过令牌拿在手里看了看，然后又拿出一本玉簿在里面查了一下，才对萧逸风点点头道：“
你的情况我知道了，你错过了开训大典，我给你补充一下。我先丑话说前头，你虽然是真传弟子，但是在我执法殿这里可从来不管这些，我们这里以实力为准。你来到这里以后，跟其他不同弟子没什么区别，没有如何特权，知道了吗？弟子明白。萧逸峰点头道。马长老对此颇为满意，道：我看看，你属于乙亥组，你的小组组长是唐培，恰好3个月一次的轮值，这3个月你们的巡逻地方是问天河上游，执行时间是每天3个时辰。现在你的小组正在2楼弟子休息厅的乙亥房休息，你直接过去吧。这是你的身份令牌，还有你的执行法器、飞行法器和法袍，你先拿好，等一下找个地方换好了再过去吧。说罢手一挥，桌面多出几样东西来。原来问天宗的门派任务是每3个月轮换一次，而现在恰好就是换班的日子。萧逸峰谢过长老后，拿起自己的东西离去。在询问了周围的杂物弟子后，找了个僻静的房间，换上了一身执法队专门蓝白色法袍，又将执勤的法器一把统一配备的上品法器配在腰间，腰悬执法队的令牌，倒是跟外面的执法弟子没什么两样了。上到大殿的2楼，只见2楼是很多个小房间，一个个在门口都有门牌，是专门提供给执法弟子休息用的。一间间房间大门或敞开，又或紧闭，里面有不少青年男女在里面谈笑或开会。顺着门牌，他很快就找到了乙亥房。乙亥房门口大开，里面3男2女5个弟子正在里面闲谈着。见一身执法队衣服的萧逸峰走进来，纷纷停下了话头，疑惑地看向他。萧逸峰抱拳行礼道：见过各位同门，在下无涯殿萧逸峰，前段时间因为身体原因未能前来报道，请诸位多多担待。如今奉马长老之命前来报道，不知道哪位是唐培唐队长？房内一个脸色偏黑的高大青年闻言站起来，看似热情道：哦，你就是无涯殿的真传弟子萧逸峰，久仰大名了，我还以为你不来了呢。我就是唐培，这支乙亥队的队长。既然来了，就坐吧，我给你介绍一下。说罢，又指着旁边的一个矮一点的、有些许龅牙的男青年介绍道：这位是李立方，是这支小队的副队长。那贼眉鼠眼的青年嬉皮笑脸坐在原地，抬头看了萧逸峰一眼，嘲讽道：队长，算了吧，人家可是堂堂真传弟子，看不上我们的，对吧？朱明。旁边一个憨憨的微胖青年尴尬的憨憨一笑。萧逸峰笑道：李师兄言重了，萧逸峰没有这种意思。唐培呵呵一笑，也不管，继续对萧逸峰进行了一一介绍。萧逸峰也算对这支小队有了些许了解。这支小队跟其他执法小队一样，由6人组成，由正副队长和普通队员组成。普通队员分别是杂役弟子、普通弟子和真传弟子组成，而正副队长则往往是修为达到炼气大圆满的普通弟子或杂役弟子。因门内有规定，只需要担任执法队队长10年，负责带一带新任弟子执勤，就会有门内传发下3品筑基丹1枚。但是由于真传弟子和不同弟子的区别，真传弟子一般不会来做这个任务，因为3品筑基丹只能结成人道筑基，而真传弟子一般不会选择结成普通的人道筑基。所以一般而言，充当队长的一般都是没有什么门路的普通弟子乃至杂役弟子。虽然唐培看似热情，但萧逸峰隐隐感觉唐培对自己不是很友善。这个小队队长唐培是个看似豪爽的高大青年，而副队长李立方是个贼眉鼠眼、有点龅牙的青年，对自己的不满都写在了脸上。其他成员，朱明则看上去老实憨厚、一副木讷的样子的微胖青年，是队伍里唯一的杂役弟子。而林蜜是一个20几岁的年轻女子，长相一般，但身材极好，让李立方不时悄悄偷看。最后一位女子林思思是一个15、16岁的圆脸女子，长相温婉动人，柔柔弱弱的样子，而她也是队里面另一位真传弟子。萧逸峰与众人一一见过，众人一个个的回礼，除了李立方的讽刺以外，朱明是有些拘谨卑微的回礼，林蜜是落落大方，而林思思则感觉有点胆小怕事的样子。待众人落座后，唐培说道：这一次我们的轮值任务是值守问天河，这个任务对我们本来是挺轻松的，可惜恰逢年关将至，就变得有几分难度了。我们负责的只是上游部分，离门派不远，既然萧逸峰已经来到了，我们小队完整，那我们这次分工就会更加轻松一点。好了，时间差不多了，我们走吧。说罢便带头走了出去，萧逸峰也跟在众人身后走了出去。一行6人出了执法堂，纷纷御剑而起，飞行极为迅速，不一会就御剑来到了门派外围。此处有2条河流在此合流，这2条河流在往上又各自分叉成2条，分别从问天宗的门内4处流出蜿蜒的向外流去，合并后形成的大河被称为问天河。唐培带头示意众人在河里旁边落下，待众人落地以后，唐培对众人说道：这次我们值守此地3个月，主要的任务是提防有人顺着河流潜入我问天宗，第二就是查看有没有什么妖兽从问天宗内逃出，避免对下流的居民造成伤害，第三则是因为年关将至，我们得潜入水底，进入到暗流里面，
收集门派在内放养的闭眼鱿鱼内丹，但只要炼气4层及以上的闭眼鱿鱼的内丹，其他的都不要妄动，明白了吗？这时候灵秘开口问道：“队长，这搜查问天宗内逃出的妖兽是什么意思？”我问天宗乃修仙大派，门内灵气充沛，圈养了无数的妖兽，门人弟子又多有饲养灵兽，不乏妖兽或灵兽出逃，有些水性的妖兽则会顺着这条河流逃出。我们的任务就是检查有没有妖兽出逃。唐培淡淡的说道。另外，我得到门内消息，长生殿的一位执事饲养的炼气大猿满天罗鳄逃了出来，极有可能就潜伏在河流里面。大家多小心。那天罗鳄离筑基只差1线，一旦发现，马上联系其他人，不要硬抗。那朱明闻言不禁纳闷道：“哎，为什么我们每次的任务都这样子？都是些苦活累活。”唐培瞪了他一眼，对他唐培可就没那么好脾气了，说道：“你要是嫌累，就回门派去待着。”李立方也见嘻嘻笑道：“对啊，如果你像萧一峰一样，身为真传弟子，找师傅求情，没准还能让你不过来了呢。”朱明纳纳道：“哪能啊，我就是个杂役弟子，哪有这个福分？队长我也就发牢骚而已嘛。队长，不知那闭眼鱿鱼难不难杀？我们怎么储存内丹呢？”萧一峰有点纳闷，怎么感觉这李立方老是针对着自己？自己在门内素来低调，也没得罪谁啊。真传弟子跟普通弟子真有那么大鸿沟吗？唐培淡淡的说道：“一群炼气3、4层的低级妖兽，只是内丹能用来当炼药的融合剂罢了，不然早被门内绞杀干净了。这妖兽喜欢群居，不喜活动，收集起来倒也方便，而且收集到的内丹可以换取宗门积分，这可是收集积分的好机会。”众人闻言不禁脸色一松。唐培又拿出6颗碧绿珠子和6个白色玉瓶递给众人，继续说道：“这个是碧水珠，你们每人拿1颗。此物注入灵气，可以避水而行，保你们在水内呼吸无恙。而瓶子能储存内丹，一人拿1个，3个月后还得交还给执法堂，别弄丢了。”众人纷纷称是，一人拿过1颗碧水珠和玉瓶。只见此珠通体为蓝色，龙眼大小，看不出什么神异之处。唐培继续说道：“接下来分配小组，由于有4条主流，我们分成4组。朱明，你跟灵秘一组，你们2个一条主流应该没问题。林思思经验不足，你跟李立方一组，立方你多照顾一下他。至于萧一峰，你就跟我一样，单独行动吧。你我各负责1条主流，3个时辰后在此集合，大家可有异议？”说罢别有深意看了萧一峰一眼。萧一峰闻见眉头一皱，这条问天河虽然源头有4处分叉，自己等人有6人，而源头却有4处，有2人要单独负责1条主流，但怎么也轮不到自己这个才炼气7层的弟子才对。萧一峰想了想，自己一个人行动也方便隐藏手段，因此也没有出声反对。此时一直默默跟在后面的林思思反而弱弱的举起了手，他轻声轻气对唐培道：“队长，萧师兄初来乍到，修为跟我也差不多，让他独自一人负责1条主流，是不是有点不妥？可这问天河有4条主流，总有2人单独需要负责1条河流。”唐培眉头一皱，看2人一眼道。林思思看了一眼李立方和萧一峰，咬了咬牙说道：“我觉得副队长跟您一样本领高强，可以独自负责1条河流，我可以跟萧师兄一组。我虽然经验不足，但想来我们2个负责1条河流应该没问题。”此言一出，李立方脸色难看不已，看向萧一峰的目光越发不善，而朱明一副吃惊的样子看着林思思，林密一副饶有兴致的样子。唐培想了想道：“那行吧，是我疏忽了，那就依你。想来你们2个真传弟子也不会有什么事情，你们2个都是真传弟子，应该更有话题点。”李立方则冷笑一声道：“没错，人家真传弟子可不屑与我们一组。”说罢率先选了一道河流，头也不回的走了。唐培摇了摇头，接着对萧一峰说道：“萧师弟，你初来乍到，要知道你的令牌与我们的令牌是互有通讯功能的，遇到紧急情况就拿出令牌，往里面输入灵气，就能与其他人通讯。”然后他脸色一肃，对所有人说道：“再说一次，遇到那条妖兽，不要与他蛮干，都发信号，那是一条天罗鳄，皮糙肉厚，不是你们可以与他抗衡的。好了，都出发吧。”唐培说罢，便往李立方走的方向跟了过去，直接御剑走了。唐培、李立方2人选了侧，而剩下4人只能选右侧的主流。4人御剑往回飞了一段，到了分叉处，林密玩味的笑道：“那我们就在这分开吧，你们2个可要小心点哦，特别是思思师妹哦。”说罢，一脸别有深意的跟朱明离去了。林思思被打去的满脸通红。不一会儿，河边便只剩下他们2个。萧一峰对林思思道：“林师妹，我们也走吧。”林思思点头，默默地跟在他身后。萧一峰把灵力注入手中的碧水珠，朝剩下的那条通往乾坤殿的主干一跃而入。进入水中，只见碧水珠发出淡蓝色光芒，果然将所有的水汽都排除在外，形成了一个圆圆的光圈。
在里面可以自由的呼吸。旁边突然落下一个人，原来是林思思也下来了。在水中，两人育起飞行法器，有碧水珠在飞行速度竟然不比在陆地上慢。两人顺着主干线一路往上巡逻，只见周围无数的小鱼群，还有川流不息的流水从两边划过，奇异的景象令人大开眼界。见气氛沉闷，萧逸风对林思思道：“林师妹，刚才谢谢你替我仗义直言。”林思思赶紧摇摇头，对萧逸风小声的道：“其实我谢谢你才对，对不起，萧师兄，我给你添麻烦了。”师妹此话怎讲？你替我解围，没让我独自一人探索一条河流，我已经感激不尽，又有什么麻烦可讲呢？萧逸风回头问道。可是这样子会让副队长李立方对萧师兄你更加敌视。林思思脸色微红道：“哦，此话怎讲？”萧逸风故作惊讶道：“在萧师兄你来之前，我一直是跟李立方搭档，他好像对我有点不一样，就一直纠缠着我，可是我实在是对他不是很喜欢，而且我也没有这方面意思，所以多次拒绝他，但他不依不饶。他是副队长，我又不好得罪他，最近他越来越过分了，我没有办法，朱明不敢惹他，而林密也没办法，可是我实在不想跟他一组。你是真传弟子，我以为李立方会有所顾忌，所以对不起。”林思思脸色红红的，一副做错事的样子。看他这娇憨可爱的样子，萧逸风笑道：“没想到还有这种缘由，但在你之前，他对我的态度也不见有多好，所以多你一个也不多，少你一个也不少。林师妹不必介意。”“谢谢你，萧师兄。”听到萧逸风没有怪罪于他的意思，林思思放下心来，诚心诚意谢道：“小事一桩，不必挂心，我还赚了呢，有美同行。”萧逸风摆摆手，故意打趣道，结果闹了林思思一个大红脸。“萧师兄，你是什么时候入门的？”过了一会，林思思忍不住问道。“我是5年前入门，应该比你早一点点。”萧逸风奇怪问道。“啊，师兄，你真的就是他们说的无涯殿最近那么多年唯一入门的弟子？”林思思脸色古怪的惊呼道。“应该是了吧，林师妹，不知他们是怎么说的，我倒很感兴趣，师妹但说无妨。”萧逸风饶有兴致回头问道。“他们都说你是丁下资质，连杂役弟子都不如，靠走后门才入的门，大家都不要的，才会被无涯殿收了去当宝贝。”林思思脸红红的吞吞吐吐说道，然后又急忙补充道：“可是萧师兄，你现在已经炼气7层，我是以中资质，4年前入门的，比你晚了一届，我才刚刚炼气7层，想必是他们说的都是胡说的。这他们倒是没有说错，我的确是丁下资质，但我倒没啥后门可走的。”萧逸风大大方方承认道。“啊，不可能吧，萧师兄你是以下资质，怎么可能这么快？”林思思倒是真的惊到了。“怎么，觉得以下资质就应当是修炼缓慢吗？修行资质不是唯一的重点。”萧逸风笑道。“没有，我不是那个意思。”林思思连忙摇手说道。萧逸风笑了笑，不由想起了上一世自己的确是进度缓慢的，正常来说，杂役弟子的资质的确高于自己一点。像朱明别看年轻，都已经修行了10几年了，一时之间不禁有点出神。林思思见萧逸风没有再理会他，两人的气氛一下子沉默了下来。过了一会儿，林思思满脸通红，却格外认真的道：“师兄，我真没有其他意思，我只是你真的好厉害，以下资质还能有如此修炼速度，你不要生气。”萧逸风发现这小姑娘特别有意思，动不动就脸红，忍不住逗她道：“哼，我可生气了，你要怎么补偿我？”林思思犹豫的我了半天也没我出个所以然来。“好啦，我是骗你的，我一点都没有生气。”哈哈，萧逸风忍不住笑道。“萧师兄，林师姐喜欢逗我就算了，没想到你也是，我不理你们了。”萧逸风的逗弄惹来林思思一阵娇嗔。“好了好了，我们还是赶紧去暗流里面吧，也不知道里面有多少炼气4层以上的妖兽，按队长的意思，沿途遇到妖兽就要斩除，避免影响到下游的人们。”萧逸风见他生气，赶紧正色道。林思思白了他一眼，轻轻点头。两人顺着河流巡视了一圈，除了一些河鱼和水草，倒是什么都没找到。水里千奇百怪的景象却让人叹为观止。听队长说，我还以为里面会有好多妖兽呢，没想到这么美。林思思忍不住赞叹道。问天宗内灵气充沛异常，这些有了灵智的妖兽鱼类，若不是有迷路的或者是离群的，都不会往外面游去，毕竟里面灵气更为充沛。按队长所说，在暗流里面的深处里面会有很多闭眼游鱼，应该快到了，走吧，我们过去吧。萧逸风道。两人飞入暗流之中，里面的河水更急，伸手不见五指，两人得依靠碧水珠发出的亮光才能看得见章鱼。暗流内部有很多暗礁和一些深水鱼类，更让人惊奇的是，暗流里面有些天然孔洞，上面存储着大量空气，形成了一个个小洞穴。在暗流里面飞行了一会，两人发现眼前有一道巨大的光幕，将暗流分为2段。萧逸风伸手一摸，两人才明白为什么在外面没有看见什么妖兽。
原来是问天宗设立了结界在此地，将河流内的妖兽困在内部。萧逸风稍微感应了一下，这个结界的强度大概能扛住炼气7层的攻击，怪不得问天宗要定期清理妖兽，就是怕形成了妖王。林师妹，我看这个结界应该是我问天宗布下的，不过我想应当是用我们的执法妖牌，应当可以穿过这里，里面情况未知，你我还是先把碧水珠的照明关了先，避免引来妖兽围攻。萧逸风对着林思思道：好，萧师兄，我听你的。林思思道。两人拿出身份令牌，果然能直接穿过问天宗布下的结界，相视一笑，悄然潜入到了结界内。只见此处有着诸多妖兽，主要以闭眼鱿鱼为主，也有许多的其他种类妖兽。此地的闭眼鱿鱼说是鱼，却长着4条腿和1条尾巴，倒是跟外面的蜥蜴有点像，只不过2只大大的眼睛碧绿碧绿的。且此妖兽嘴巴巨大，周身乳白色，身上还有一条条纹路，看着蠢萌蠢萌的，在暗流里面跟小狗一样游着，时不时就爬上礁石上面歇息。暗流里面果然存在着很多炼气1、2、3层的低级妖兽，两人用上了探测术，一一扫过，发现4阶以上的妖兽也不少。此地算是这些水类妖兽的领地，只要他们不离开此地，问天宗则会让他们在这里休养生息，繁衍后代，却会每年派弟子来清除炼气4层以上妖兽，以防出现高等级妖王。若是出现了妖王，打破结界，带他们离开此地，想要前往其他地方，则会被下游的弟子击杀。虽然他们对修仙之人来说不算什么，但对于普通人来说，已经是极为强大的妖兽。林思思见他们蠢萌蠢萌的游着，可爱至极，她哪见过这番景象，不由得两眼放光，眼冒星星，对着萧逸风不忍道：好萌啊，萧师兄，我们真的要杀他们吗？太残忍了吧。林师妹，物竞天择本就是天理常态，更何况我辈修行本就是逆天而行，由不得我们心生怜悯。而且你不妨再看看。萧逸风看了他一眼，碧水珠缓缓发出亮光，笼罩住周围。话音刚落，只见那些被亮光笼罩的闭眼鱿鱼被惊扰到，一下子分成2部分，一部分像是久未见光，避光而走，而另一部分则突然形象大变，发出尖锐的叫声，眼冒红光，张开了那巨大的嘴，里面竟是满满的尖牙，浑身变得通红，周身鳞片也一片片炸起，疯狂朝萧逸风所在扑出来。那些变异的闭眼鱿鱼嘴里更是射出一道道细细的水箭，隐藏在水流之中，根本看不见，把萧逸风碧水珠形成的护罩打出一圈圈的涟漪。骤然见那些可爱的小鱼们突然变得如此恐怖，林思思吓了一大跳，不由有点脸色煞白。萧逸风一边手持法剑，一道道凌厉的剑气展出，一边淡淡地道：4阶以前，这种闭眼鱿鱼属于灵兽，而4阶以后就是妖兽了，会攻击人，且嗜血。如此倒也容易寻找哪些是4阶以上了。他每挥出一道剑气，就会将一条变异的闭眼鱿鱼斩杀。慢慢的，水中碧绿色的闭眼鱿鱼的血弥漫开来，吸引越来越多的闭眼鱿鱼前扑后继扑来。旁边的林思思也被那些发狂的闭眼鱿鱼给攻击，防护罩涟漪一阵阵，还有些扑到防护罩上撕咬起来的。林思思却不知所措，紧闭双眼。萧逸风见状不禁无语，怪不得唐培不敢让他一个人一个队伍，这哪一点像修士，分明是见了妖兽的弱女子。林师妹，你还愣着干什么？这些妖兽可不会怜香惜玉。萧逸风哭笑不得提醒道。林思思才手忙脚乱，拿出那把法剑，施起法来，阵阵水纹从他身边荡开。他竟然是水属性的修士，一股股极为锋利的水刃从他身上一下子绽放开来，敌我不分，重重打在萧逸风的护身屏障上，把旁边的萧逸风吓了一跳，急忙飞离他。狂风般的水刃将附近的妖兽一斩而空，还殃及了没来得及跑的一些低级妖兽，水中全是浓郁的墨绿色血液，混杂不堪。萧逸风根本看不见人在哪，只听见林思思带点哭腔的声音：萧师兄，你还在吗？萧师兄，我在这。萧逸风忙回应道，怕他再来一道水刃。浓浓的血雾里面飞出林思思的身影来，他一脸急切，眼含泪光，见了萧逸风没事，才放下心来道：萧师兄，吓死我了，我一时急切，忘记你在我旁边，你没受伤吧？我没事。林师妹，你下次可别再这般鲁莽了，而且在这地方使用这种大规模的法术极为危险，以你的灵力恐怕也支持不了几次这种法术，到时候岂不是危险？萧逸风摇了摇头，接着就教导起他来：对不起，我被那些妖兽包围，一时心急，就……林思思低着头，一副任打任骂的样子。此时周围的4阶以上闭眼鱿鱼都被血腥味吸引了过来，萧逸风来不及再说他，急忙道：林师妹，我问天宗的两仪剑阵和破魔剑气，你可有休息？有。林思思点头应道，毕竟这乃是问天弟子都需要学会的基本功课。那就好，我们组成两仪剑阵，你只用破魔剑气来斩杀这些妖兽，别用刚刚的那些大范围术法。一旦灵力不支，就告知我一声，
我们退到结界外休息。萧逸风吩咐完，便率先站好方位，运气与林思思遥遥呼应。林思思虽然战斗经验不足，但胜在听话，闻言也不多说废话，也站到两仪剑阵的位置，与萧逸风结成剑阵。剑阵一成，两人脚下一个巨大的阴阳阵图形成，两人分别站在阴阳两位，阵图上形成了个巨大的屏障。两人对视一眼，开始以剑阵为根本，手中破魔剑气连连挥出，往往一剑斩出，便杀死一只闭眼游鱼。这破魔剑气是问天宗弟子的步入第5层以后的一个强大的剑气，虽然此剑气速度极快，且消耗极小，缺点却是威力一般，但对付这些实力远不如两人的，自然是一剑一支，效率极快。而两仪剑阵则是由两人组成，彼此气息相连，极大的降低两人的灵力消耗，且攻守兼备，阵图不破，气息运转不息，则防护之力不止，乃是问天宗的基础阵法之一。若由一男一女布阵，则为两仪阴阳剑阵，威力大增。两人手中挥剑不停，剑阵中一道道剑气如同连珠炮一般斩出。林思思在阵内安全无虞，那些妖兽往往还没靠近两仪阴阳剑阵，就被一剑斩杀。林思思不禁一脸震惊看着萧逸风，因为他往往只挥出一道剑气，萧逸风那边已经4、5剑斩出，仿佛根本不需要运气一般。阵中斩出去的剑气大部分都是来自他。萧逸风感觉到他的视线，不禁笑了笑，大概猜到他心中所想，笑道：林师妹不必惊讶，我这只是熟练而已，你慢慢也会熟练的。我会努力的。林思思说完就默不作声，努力运气，加快剑气的斩出。随着时间推移，林思思的速度也提上去了一些，大概是他挥出1道，萧逸风挥出2、3道这样了，他小脸上也满是兴奋的神色。萧逸风看了看他这不熟练的程度简直有点不可思议，不由问道：林师妹，你们在如风殿平常不怎么修习道法吗？我们如风殿也有道法修习，主要以修炼为主，而且我比较弱，每次跟师兄师姐较量都2、3下就被打败了。上一次我们执勤，他们对我有所照顾，没让我出手太多，所以……林思思俏脸微红，扭扭捏捏不好意思道：所以就更不敢与人较量，就越发不熟悉了。萧逸风2、3下就想明白了。林思思点头道：那你还休息了什么？反正这些妖兽构不成威胁，我主攻，你负责练手吧，你熟悉道法。萧逸风想了想，觉得林思思再这样下去，对两人完成任务可不利，提议道：这怎么行？林思思愕然道：无妨，左右他们都无法闯过我剑气范围，你尽管是你所修习道法，对我们后面清理这些妖兽也有利。听到萧逸风这样说，林思思也不再坚持，于是萧逸风开始主攻，手上的剑气挥出速度再提上几分，又把林思思惊到了，默不作声的开始施展一种种他所会的道法。林思思那边各种水刃剑气开始砸出，有萧逸风在兜底，林思思也不虚，开始放开手脚，有些道法他还需要漫长的吟唱或结印，一开始还比较生疏，慢慢的速度开始越来越快。只是有些威力巨大的刀法，往往只杀死1、2个闭眼游鱼，或者直接准头都控制不好，直接打了个空。萧逸风迫不得已只好亲自教导他，所幸他只是不熟练，而不是悟性低，不然萧逸风可要头疼了。几次狂轰滥炸下来，萧逸风看他虽然神色兴奋，却隐隐脸色发白，知道他灵力耗用的差不多，让他拿出玉瓶，把散落一地的内丹收集起来。两人且战且退，退到了结界外。萧师兄，对不起，我拖你后腿了，要不是我……林思思一脸不好意思对萧逸风道。萧逸风摆摆手，打断他的话，笑道：你进步已经很明显了，再过几天，你也可以独当一面了，谁还不是这样过来的？快调息恢复灵力吧。林思思感激地看了看萧逸风，盘膝坐下，开始调理气息。萧逸风苦笑一下，这林思思这性格也太过软了，对修行可不利。不过这些都是人家的事情，自己也管不了。于是默默坐下，也开始调息起来。两人调息完毕，又开始进行新的一轮，然后开始往复同样过程。一早上时间就这样过去，两人粗略算了算，自己一早上才杀了300来只，大部分还是萧逸风所杀，而里面的妖兽仿佛无穷无尽一般，不由有点头皮发麻。约定的时间临近，萧逸风跟林思思说了一声，两人退出暗流，向约好的集合地点飞去。两人赶到集合地点时候，唐培、李立芳和林密还有朱明4人已经在那了。见两人赶回来，林密笑着上前跟林思思谈笑，而唐培与两人打过招呼后，询问道：萧师弟、林师妹，你们回来就好，还算顺利吧？不知道收获怎么样？还好，一切顺利，这是我们收集的内丹。萧逸风拿出自己收集的内丹，林思思也急忙上前递过。唐培玉瓶收起，打上烙印，笑道：不错不错，居然每人都有170多克，你们速度不慢啊，特别是林师妹有进步，后面再接再厉。林思思闻言俏脸微红，
嗯了一声，悄悄看了萧逸风一眼，朝萧逸风开心的笑了起来。两人回来路上，由于两人斩杀都是由林思思收集的内丹，萧逸风便只要了一半，说既然是搭档，自然应该平分，让林思思极为不好意思。他这动作落到众人眼里，个人反应各异。林密别有深意看了一眼两人，而李立方则冷哼一声，一脸不悦。好了，既然大家都安全回来了，我们回门内吧，我自己去执法堂交任务，明天一早我们直接在此集合，省去点时间。都散了吧。唐培收走几人的瓶子，在上面打上标签，便率先御剑走了。李立方恨恨看了萧逸风一眼，头也不回的飞走了。剩下的几人告辞一番，也纷纷离去。萧逸风自行飞回了无涯殿，恰好是午饭期间，便去了膳房与苏千义一家一同吃了午饭。午饭期间，林子韵和苏妙琴对萧逸风的执法队生活很是好奇，一直问东问西。林子韵关心的是萧逸风有没有被欺负，萧逸风自然是报喜不报忧，而苏妙琴则是关心有没有有趣的事情。得知是做毫无兴趣的杀低级妖兽，便兴趣缺缺了。难得的是，苏千义淡淡说了句：“谁敢欺负你就回来找师兄弟去找回场子，别落了无涯殿的面子。”让萧逸风受宠若惊。午饭过后，萧逸风正想去上下午课程，才想起如今课程已经取消，自己拥有了比平常更为多的时间修炼，于是也没有多做歇息，直接转身回到慧心小院。小院内，小月正在院子里面摆弄花草，她一向喜欢这些花花草草，平常修炼之余就喜欢摆弄一下。冷不丁看见有人进入小院，吓了一跳，定眼一看，发现是萧逸风，才放下心来。萧老头，你怎么今天回来的如此之早？小月放下手中的花草，迎出门来。5年时间过去，她修为也达到了炼气5层。修真之人年岁增长不快，更别提爱美的女子。她如今看上去也就20左右，身材婀娜多姿，长得越发惊艳。萧老头是她对萧逸风的打趣。小月姐姐，从今日起我就不用去上课程了。如今我参加了执法队，以后大概都会是这个时间回来。你一切照常，安心修炼你的，不必理我。萧逸风笑了笑，对他道：“你不是又要把自己锁在上面埋头修炼了吧？你才多少岁，就没点童真吗？”小月扶着额头，一脸无奈道：“跟他相处久了，也没以前那般拘谨了。勤能补拙，笨鸟先飞，我资质本就不好，你又不是不知道。”萧逸风翻了个白眼：“好吧好吧，修炼狂人。萧老头，小小年纪暮气沉沉，小心以后没姑娘喜欢你。”小月无奈吐槽道：“这个不用你管，你先管好你自己吧，晚饭叫我。”萧逸风懒得跟他斗嘴，直接上楼去了。小月看着他迫不及待回去修炼的样子，做了个鬼脸，嘴里嘟囔着什么，心里却很是佩服萧逸风的疯狂修炼，几乎除了吃喝上课就是修炼。暮气沉沉，自己才会故意跟他斗嘴，谁知道他压根不理会，叹了口气，继续摆弄自己的花花草草了。接下来2个多月，萧逸风每日吃过早饭后，便御剑前往门外进行执勤任务。而在这2个月中，苏妙琴由于修为已经到炼气瓶颈，有能在到处玩了，而被苏千义夫妻压着闭关突破去了。突破筑基期，说长不长，说短也不短，特别是虚无缥缈的天道筑基，快的话可能3-4天，慢则1-2个月。萧逸风也为苏妙琴的突破担忧，但是想来有苏千义夫妇2位高手为他护法，应该不会有什么大事。而且苏妙琴前世是成功天道筑基，希望不会因为自己的到来而改变什么。萧逸风虽然担忧，但眼下也没有什么办法，自己帮不上什么忙。林子韵贴心的给萧逸风留下了大量修炼资源，便闭关为苏妙琴护法了。在这2个月内，萧逸风也没有再见过苏千义一家，他最近2个月的饮食都是小月在负责。不过由于白天需要去执勤，日子倒也过得充实。日子就这样一天天过去。这一日，黝黑而湍急的暗流下，萧逸风和林思思2人正在洞穴里面清除妖兽。2个月以来，林思思的道法威力越来越强大，也越来越熟练，开始能够分担一部分妖兽，让萧逸风顿时压力大减。最近暗流里面的妖兽也越来越少，想来应该能够在3个月期到之前完成任务。此时林思思的道法越来越熟练，动作已经举重若轻，羚羊挂角般斩杀这些妖兽游刃有余。2人此时已经极为靠近妖兽的核心群，此地灵气十分密集，各类妖兽都喜欢在此处盘踞修炼。2人早已在半个月前就已经到达源头附近，以此地聚集的妖兽最为之多。2人不敢贸然深入，好在2人如今配合默契，这一次才忍不住踏入此地。现在他们一天只需要出去结界外回气1次，斩杀速度越来越快，已经能够一天杀上500-600只妖兽。萧逸风回头看了一眼，只见林思思神色平静，手中掐诀，几把虚虚实实的法剑游刃有余地斩杀扑来的闭眼鱿鱼，跟之前的慌张判若两人。萧逸风对林思思笑道：“林师妹，你如今道法越来越熟练了，斩杀妖兽的速度都快追上我了。都是萧师兄，你教导有方，我才能进步这么快。”林思思一脸不好意思回道：“
师妹说笑了，那都是你自己悟性好，跟我没什么大关系。萧逸风摆摆手道：“那要不是有师兄你教导，又一个人扛住所有妖兽，我哪敢放手练习？怎么会跟你无关呢？我都不知道怎么谢你了。”林思思倒是很固执，2个月相处下来，萧逸风对她倒有几分了解，也不再推脱，笑着打趣道：“好像有点道理啊。那林师妹，你怎么报答我呀？”林思思闻言脸一红，却不像前几次那般说不出个所以来。她红着脸小声说道：“萧师兄，那我请你吃饭好不好？”萧逸风哈哈一笑说道：“好啊，求之不得。”真的？那可说好了，不许反悔。林思思反而是挺开心的样子。当然真的，有人请我吃饭，正巧最近饭堂饭吃怕了，我干嘛反悔？萧逸风百思不得其解，月儿那丫头压根不会做饭，天天给萧逸风吃饭堂的大锅饭，嘴上聊着天，手上却没拉下。2人这段时间配合也越来越默契，对闭眼鱿鱼要害已经熟悉到不行，一见就是一只。看着越来越少的妖兽，林思思不由自主地说道：“想来很快我们就可以完成任务了。”是啊，这暗流底下暗无天日的，要不是有你在，一个人这样日复一日的杀妖，想来也是枯燥的不行。萧逸风点点头道：“师兄，你真的这么觉得吗？不会觉得我拖后腿吗？”林思思开心地问道：“这还有什么假的？多一个人总是多一份力量，更何况……”萧逸风突然大喊一声：“小心！”说完，手中法剑迅速朝一处飞去，一分为多，形成一道剑盾，挡在林思思身前。说时迟，那时快，只见一道巨大的水柱从远方黑暗处袭来，重重地砸在剑盾上，将剑盾一击击溃。然后余波冲在2仪阴阳剑阵上，让防护罩晃动不已。法剑悲鸣一声，倒飞而回落在萧逸风手中。好在2人身上有2仪阴阳剑阵的防护，不然这一下都足以让2人重伤。虽然当下也不好受。2人受剑阵反馈，俱是气血一阵翻涌。这突如其来的一击让林思思大吃一惊。好在她虽然慌，却不像以前毫无经验，知道此刻剑阵的重要，急忙于全力将灵力灌入阵中，急忙喊道：“师兄，你没事吧？你别乱动，我们维持好剑阵，此地有高阶妖兽出现。”萧逸风忙摆摆手，林思思点点头，2人联手施法，激发剑阵的层层防护。一道道森然剑气从剑阵4面8方升起，护在2人身边。果不其然，一道道粗壮的水柱从之前的方向向剑阵袭来，将剑阵的防护砸得摇摇欲坠。萧逸风见情况不妙，连忙驱使法剑幻化出一把巨大的灵气巨剑，朝水柱袭来方向斩去，也不管准头。林静那边便大喝一声：“爆！”巨剑直接炸裂开来，巨大的灵气余波将河底淤泥炸得翻滚。四周突然平静下来，萧逸风却知道不可能这么轻易干掉那妖兽。2人小心翼翼戒备四方，萧逸风调息过来，用灵石小心翼翼探查过去。但此地除了2人的碧水珠所发出的光芒，没有任何其他事物，只有些许闭眼鱿鱼正在围着2人。黑暗中突然传出低低的吼叫声，而且开始高低不平的叫起来。附近的所有的妖兽突然都开始躁动起来，连那些低价的妖兽也开始妖化。只见那些炼气4层以下的闭眼鱿鱼开始双眼泛红，急剧妖化，张着利牙的大嘴朝2人攻来。附近所有的妖兽都朝2人袭来。萧逸风大呼不妙，因为只有筑基期的以上的妖兽才能命令小妖，急忙对林思思说道：“林师妹，小心！此地居然出现了筑基期的妖兽，命令附近的妖兽向我们袭击了。你赶紧用令牌向其他人队员求援。现在不宜再保持2仪剑阵待在此处，此处过于宽阔，敌暗我明，赶紧退出此地才是第一要紧的。你发完信后，我们解开剑阵，我在前面开阵，你小心提防那妖兽的袭击，明白了吗？”林思思听到筑基期妖兽，脸色稍微变了一变，知道此时不是说话的时机，重重点了一下头道：“明白。”然后急忙掏出身份令牌，把灵力向内注入，急切地发出灵石信号，对萧逸风道：“可以了。”萧逸风不再多说话，主动解开2仪剑阵。剑阵虽可攻可防，但不能移动，在此时用剑阵只能成为活靶子。2人果断舍弃剑阵，开始突围。萧逸风双指一抹长剑，向前一扔长剑，在空中幻化出10余道剑光，绕着2人急速旋转。萧逸风大喝一声：“走！”他手往前一推，法剑带头，剑光盘旋周身，化作一道锥形破开妖兽群离去。10余道剑光绕着2人周旋不止，那些扑上来的闭眼鱿鱼几乎一下子就被搅碎，形成了一道绿色的水龙卷。有时候那些剑光会离群飞出去，就是一只只妖兽死亡。法剑形成的剑光跟锥子一样往前突去，萧逸风紧跟其后，林思思护在他身后，偶尔阻挡一下那些被萧逸风冲杀开来的妖兽重新发起的进攻。2人这般且战且退，但此地妖兽众多，在那筑基妖兽控制下，前仆后继，犹如潮水一般涌来。哪怕萧逸风手中法诀不停，几把法剑犹如搅拌机一般，2人还是如陷泥潭一般，
一点点缓慢朝出口的通道挪去。萧逸风一边突围，一边还得留心观察那妖兽的位置。眼看两人马上要来到那通道口，突然又是一道巨大的水柱往两人所在扑来。这一次却是在他们后退的通道口袭来的，竟然是敌我不分，把扑来的妖兽也给冲杀了。萧逸风手一引，几把法剑成盾状护在身前，那水柱冲开剑盾，仍有余力撞他身上，他只来得及双手交错护在脸前。巨大的冲击把他往后一冲，萧逸风直接撞在林思思柔软的娇躯上。林思思没有料到前面会突然倒飞回来，被萧逸风撞了个满怀，娇呼一声，抱住萧逸风往身后退了好几步。萧逸风重重地吐出一口鲜血，林思思急忙一只手扶住他，另一只手握招法剑向前戒备着，询问道：“师兄，你怎么样？”萧逸风摇摇头，从林思思身上离开，死死地盯着前方。只见前方妖兽群围住了两人，而正前方他们的退路那通道上，一条巨大的鳄鱼正在虎视眈眈地看着他们。那巨鳄长着一双黄金色的眼瞳，背后一根根尖刺从脊柱上一直蔓延到尾巴上，而尾沙发上有个极巨大的倒刺，像一个巨大的钩子一般。硕大的血盆大口微微张着，发出阵阵低吼。天罗鳄，萧逸风早有猜测，这地方莫名其妙多了筑基期妖兽，除了那逃脱的天罗鳄，还能有谁？终于把你从黑暗深处逼出来了。萧逸风就是故意往通道跑，让这妖兽追来，起码不用腹背受敌。但没想到这妖兽竟先他们一步，守在他们的退路上。林师妹，这妖兽乃是那天罗鳄，不知怎么突破到筑基期，但我们必须在这里跟他纠缠，不能让他顺着通道逃出去，不然那结界恐怕拦不住他。等他出去，这些数量众多的闭眼鱿鱼恐怕就难以抓捕回来。他低声对林思思说。林思思此时也看清楚了那妖兽的真面目，不由脸色煞白。听到萧逸风的话，才如梦初醒反应过来，一旦让这妖兽带着其他妖兽出去，后果不堪设想。两人与天罗鳄对峙着，萧逸风两根手指一并往上一抬，掉落在不远处的法剑受牵引飞了过来，停在他身前。萧逸风对着林思思道：“等一下我与那妖兽近身搏斗，你此地在旁边用术法配合我，你负责击杀那些闭眼鱿鱼，不要让他们骚扰到我。我们找机会退入通道中，守住那通道。”“好，师兄你小心。”林思思点了点头。萧逸风不再犹豫，一把握住法剑，顺着水流如游鱼一般向那天罗鳄刺去。他身形几个闪烁之间出现在那天罗鳄不远处，速度极快，此乃风系的身法疾风闪，本是融入风中的一种手段，而今被萧逸风用作融入水中的手段，借水流之势，竟丝毫不比陆地慢。那天罗鳄见萧逸风袭来，低吼一声，紧接着又是一道巨大的水柱轰然而来。这次两人早有准备，两人手中同时数道破魔剑气同时朝水流斩去，水柱被削弱不少。萧逸风身形一扭，与水柱擦肩而过，在临近天罗鳄的时候，突然一分为四，幻化出4个萧逸风来。这些萧逸风通体蓝色，正是问天宗的水属性水分身。此术在水中用起来威力更大，每个拥有本人的1/10的本领。此妖兽灵智不高，被萧逸风的水分身给搞懵了，几个分身四散开来，一起向天罗鳄刺去。那妖兽吐出一道水柱，正中其中一个分身，其他几个分身却绕着妖兽一顿狂砍。数道水刃远远切来，专挑这巨兽的要害砍去，却是林思思在击杀闭眼鱿鱼之余抽空远程援助，把这天罗鳄搞得火气真冒。又一道水柱朝林思思喷去，趁着他被分身和林思思骚扰，萧逸风本体用出问天宗的点星剑诀，身形化作一道星光，几个闪烁间出现在他面前，用手中法剑用尽全力的插入那天罗鳄的眼中。剑身插入小半就无法寸进，被那妖兽的骨骼卡住。天罗鳄突然遭此剧痛，咆哮一声，巨尾向萧逸风砸来。萧逸风拔了一下法剑，竟然无法拔出，只好舍弃法剑，重重一脚踹在这妖兽头上，借力倒飞出去。天罗鳄一击不中，又被刺瞎一只眼睛。见萧逸风倒飞回去，怒极，仰天长啸一声，数道水龙卷从他身上升起，迅速朝周围蔓延而去，摧毁一切的水龙卷四周散去。无数围着周围的妖兽也被他无差别攻击卷入其中，粉身碎骨。萧逸风没料到此天罗鳄除了那水柱之外，还有此攻击手段，猝不及防，被其中一道水龙卷卷中，剩下的水分身更是直接被水龙卷给撕毁。那水龙卷速度极快，不远处的林思思也没来得及逃脱，直接被龙卷卷入。水龙卷中混乱的水灵力撕裂般拉扯着，时不时还有一大堆水刃切来。萧逸风只觉得天旋地转，水龙卷把他往龙卷底部拉去。那些低级妖兽卷入，瞬间就化为碎渣，强大的被卷到底部也粉身碎骨。萧逸风身上的碧水珠屏障被打得扭曲的不成形，碧水珠在怀里跳来跳去，突然啪地一下碎裂开来，无数水瞬间涌入其内空间，身上的衣服瞬间被剧烈的水流切得破破烂烂的。好在自己体魄过人，却也觉得火辣辣疼，水往口鼻中涌入，
萧逸风急忙闭气。萧逸风努力稳住身形，从储物袋中掏出师娘给的极品灵气小剑和大把大把的符箓，这些都是他自己平常时炼制的低级符箓。他用灵力一激发，几十张符箓一经引动，开始燃烧起来，被卷到龙卷底部，各种剑气、水剑、火符、土山等等在底部炸裂开来。这些符箓虽然威力不大，却数量众多，乱炸一通，将水龙卷的转动弄得一顿。萧逸风知道机不可失，全部灵力运在手中小剑，用力一剑切开，趁机从内部破开水龙卷飞了出来。萧逸风头也不回地脱离着水龙卷的范围，远远避开，却不见林思思的踪影。只见他之前所在之处也有一道巨大的水龙卷正在盘旋着，在里面可以隐隐地看到一丝碧绿的光的存在。萧逸风大吃一惊，急忙朝那倒水龙卷扑去，却见那绿光也熄灭了。萧逸风来不及多想，主动投入这道水龙卷之中。一阵天旋地转后，他稳住身形，果然看见林思思正在水龙卷里面挣扎着。他的碧水珠屏障也早已经破碎，他的衣服也已经破破烂烂，几把法剑正在周围环绕。林思思俏脸涨红，明显呼吸困难的样子，此刻正在水里奋力的挣扎着。萧逸风主动往龙卷中间飞去，他们一个逆流而上，一个顺流而下，很快萧逸风就来到了林思思所在的位置。见林思思一副呼吸不过来的样子，神智都开始有些迷糊了，急忙一把拉住他，把他搂在怀里。他也跟溺水的普通人一样，娇躯死死抱着萧逸风。两人身上衣服都破损了，这一抱，很多地方都彼此肌肤相近。软玉在怀，萧逸风却无心享受这艳福。两人抱着在水龙卷中翻滚着，炼气之人在水里闭气个半盏茶时间是没问题的，但长时间闭气，这也是受不了的。更何况林思思明显是被水呛到了，明显没调节好呼吸。而这水龙卷随着时间越来越厉害了，他自己炼制的符箓早已使用干净。一咬牙，迫不得已从储物袋掏出了师娘林子韵给他的一张保命符箓，那是一张碧绿色的筑基期剑气符箓。他不再犹豫，用灵力激发符箓，符箓开始燃烧，无数道剑光从里面切出。萧逸风手一引，无数剑光顺着水龙卷直往水龙卷的源头，摧枯拉朽般就将这水龙卷捣毁。见符箓还有余力，萧逸风连忙牵引着剑光往天罗兽的方向斩去。无数道碧绿色剑光有如暴雨一般重重的无穷无尽刺在那妖兽身上，把他身上切得遍体鳞伤。跟萧逸风的攻击不同，这符箓乃是师娘林子韵给的，激发出来的力量是做筑基期的力量，把那天罗恶切得缩成一团。趁着符箓还没烧完，剑光还在压制着那天罗恶，萧逸风不敢停留，抱着林思思一闪而逝，飞入那天罗恶为了躲避符箓的攻击而让开的通道内。在通道里面急速穿梭飞行，连他都觉得呼吸都困难了。他急忙飞到一个天然的孔洞里面，这个天然的孔洞里面有些许空气，大概30来方，平常两人也会在此歇息。两人从水中一跃而起，落到了那不大的孔洞之中。洞内极黑，他抱着林思思落在平地上，重重吸了几口空气，低头往怀中看去，借着修真之人过人的目力，只见林思思口大口的喘着气，吐出几口水来，一直在咳嗽。他俏脸涨红，几缕头发湿漉漉粘在脸上，狼狈不堪。林思思才呼吸了几口新鲜空气，才感觉自己活过来了，不是那种溺水的难受感。他闭着眼睛在努力平复自己的呼吸，却听萧逸风的声音从耳边传来：“林师妹，你没事吧？要不要紧？”他脑子还懵着，傻傻的抬头，却见萧逸风关切的脸就近在眼前，吓了一跳，才发现自己极不雅的牢牢抱着萧逸风，急忙放开萧逸风后退几步，还差点被地上的岩石绊倒。萧逸风眼疾手快拉住他，道：“林师妹，此地黑暗，你要小心。”他想了想，抬手一道碧绿色的夜明珠往洞顶射去，镶嵌在洞顶，照亮了四周，回头问道：“林师妹，你没事吧？如今我们的碧水珠都碎了，应当是。”借着夜明珠的光辉，萧逸风却看见林思思浑身的衣服都已经有些破损，只能勉强遮住，大片大片的皮肤露在外面，又因为浑身湿透的衣服贴在身上，像一件紧身衣一般，倒是把他平常在道袍下遮掩住的凹凸有致的身体给勾勒了出来，特别是胸前宏伟壮观。没想到这般娇小的身子居然会有这般资本，而他本人却对春光乍泄还懵懂不知。萧逸风匆匆一瞥，连忙转过身去，暗赞一声，看不出这小妮子居然如此有料，罪过。我没事，师兄，你说什么？林思思懵懂说道，却看到萧逸风急忙转过身去的样子，正一脸疑惑，问道：“师兄，你怎么了？”“林师妹，你还有衣服吗？”萧逸风一脸尴尬地问道。“师兄，你的衣服？”林思思闻言一愣，看着萧逸风浑身破破烂烂的衣服，突然想起了什么，低头看了自己的身体一眼，他的俏脸突然红得跟猴子屁股一样，
发出一声娇呼，急忙双手环抱在胸前，半蹲下来，掩饰自己的春光乍泄。他声音如蚊子一般，带着点哭腔道：“我没有带衣服出来，我还没有储物袋，你穿我的吧。”萧逸风想了想，从自己的储物袋里面掏出一件弟子服的外袍，头也不回地递给他。林思思见萧逸风没有转头的意思，含羞接过，也不顾自己身上还湿漉漉的，直接把衣服穿在身上，遮住了乍泄的春光。一想到自己这个模样被萧逸风看光了，而且还被他搂着在水中飞了这么久，他就头也抬不起来，只是低低的说了声：“我穿好了，谢谢师兄。”萧逸风自己也拿出一件衣服穿上，感慨还好自己出门惯了，不然还不一定带衣服在身上。他回头看到林思思这次不止脸红了，全身都红彤彤的，穿着自己的外袍，长出来的部分打了个结，倒也不影响行动。萧逸风运气火属性的功法，只见他身上一阵白雾升腾，苦笑一声问道：“林师妹，你会不会火属性功法？”“我是单水属性的，并不会火属性的功法。”林思思摇摇头道。看着萧逸风的衣服很快就被烘干了，周身热气腾腾，阵阵热浪袭来。林思思大吃一惊，因为一直以来萧逸风一直用的也是跟他一样的水属性功法，没想到他居然连火属性功法也会。难道师兄是水火双灵根？因为一般而言，你是哪种灵根，你就只能是想哪种灵根的法术，就比如林思思是水灵根，他就只能施展水灵根的法术，学习其他类型的法术就会事倍功半，而且只能学习非常低级的法术，施展会威力大减，因此不会有其他人去学习自己灵根以外的法术。师妹，如果不介意，可以把手给我，或者我触碰你的肩膀，帮你把衣服给烘干。虽然我被修饰，身体比普通人好，但是长时间穿着湿漉漉的衣服也是不好的。如果你不愿意，就算了，我没别的意思。萧逸风冲他笑了笑，问道。林思思声如蚊那的嗯的一声，把手递了给他。萧逸风拉过他冰凉的小手，运转火属性功法。林思思总觉得萧逸风手中一股股热流流过自己身体，不一会儿也把他身上的衣服烘干。萧逸风放开他的小手，紧紧盯着眼前的河水，有意岔开话题道：“那妖兽被我的符箓和法剑所伤，想来不会善罢甘休，应当很快就会追到此地。你我必须在此处阻拦他，不能让他带着其他妖兽突破结界。”“师兄，对不起，都怪我拖后腿了，让你用了珍贵的符箓。”林思思一脸不好意思说道。他虽然迷迷糊糊，却知道萧逸风救自己的事情经过。符箓这些东西都是身外之物，区区身外之物，不必挂在心上。萧逸风摇摇头说道，他的确不是太心疼。可是林思思还想再说些什么，萧逸风急忙说道：“来了。”果然几道水箭从水里吐出，直冲两人而来。萧逸风手中小剑一挥，几道剑气斩去，将水箭斩灭。水面突然炸开，只见几只闭眼鱿鱼从水面一跃而出。这闭眼鱿鱼居然是两栖动物，能在陆地活动。林师妹，趁那天罗鳄还没来，我先在此地布下阵法，你为我争取时间，别让那些妖兽干扰我。萧逸风从储物袋中拿出几杆红色阵旗，手一挥插在地上，对着林思思说道。林思思嗯了一声，拿起手中法剑就往外走去，手中长剑不停，一道道剑气斩向那些跃上来的闭眼鱿鱼。而萧逸风手上插下阵旗以后，拿出一个火化色的阵盘，放在地上旋转几下，这是师娘林子韵怕他出门在外有意外，特地给他的防身阵法火压阵。这火压阵乃火属性阵法，方才在水下他不方便使用此阵，在水下使用威力大减，而且也没有时间布置，如今在这洞穴中倒是时间充沛。他熟练地布置了一会儿，将手按在阵盘上，将灵力输入，确认阵法启动没问题后，他对林思思喊道：“师妹，可以了，你快撤入阵法之中。”林思思闻言急忙退入阵法之内，见林思思已进入此阵之中，萧逸风直接激活了阵法，那圆形的阵盘悬浮在半空之中，只见阵阵火焰从四周生成而起，几杆阵旗无风自动，红色的光芒遍布阵法四周，一道道诡异的红色符文在脚下流淌着，一个半圆的护罩慢慢笼罩此地。半空中的阵盘上10余只火鸦从阵盘内飞出，在里面阵法内盘旋，此阵其他东西都是消耗品，只有这个阵盘最为珍贵。随着10余只火鸦出现，无数火鸟在半空中凝聚而成，炽热的气息扑面而来。萧逸风手中法诀一引，无数火鸟便朝那上岸来的闭眼鱿鱼直接俯冲而去，如同一根根尖锐的利剑一般，瞬间将那些闭眼鱿鱼给击杀，而后成群结队飞回阵内。炽热的火焰让林思思都感觉不适，一脸惊讶地看着萧逸风。林师妹，辛苦你了，接下来交给我就行。此阵为火压阵，为火属性阵法，你操纵不了，这是回灵丹，你盘膝恢复灵力吧，等一下队内其他成员到了，还得一番苦战呢。萧逸风笑着对林思思说道，递过一瓶丹药。那师兄你呢？林思思接过丹药，倒出一粒，又递了回去给萧逸风。不知道过了多久，
林思思只感觉过去了好几个世纪一般。水面突然炸出2道剑光，随后2道身影从水中一跃而出，落在平地上。一男一女，正是林密和朱明2人。看着洞中场景，皆是一愣。只见场中一个火红的阵法正无情绞杀着那些闭眼鱿鱼，无数火鸟盘旋。阵法边缘堆着厚厚的焦黑尸体，把阵法遮掩的只剩下一个顶部露在外面，只有正面还露在外面。要不是那些前仆后继的闭眼鱿鱼引动无数火鸟飞出，只怕阵法早被焦黑的尸体掩埋了。即便如此，此地仍是堆积了厚厚的闭眼鱿鱼尸体。而阵法边缘，自己2人不远处，一只巨大的鳄鱼浑身是伤，鳞甲炸裂，一道道血水在流淌，正口吐一道道巨大水柱砸在阵法上，也正是他的水柱将阵法砸得露出正面。此刻听到响动，那鳄鱼扭头看向2人，2人才看见他一只眼中插着一把法剑，独留的一只黄金眼看向2人，满是暴虐。好！随着天罗鳄的一声怒吼，巨大的水柱袭向2人，2人大吃一惊。好在这水柱在陆地上威力大减，2人一左一右躲开了这一击。那天罗鳄看见2人躲过这一击，更加怒不可遏。久攻不下萧逸风他们，他本就已经焦躁不安，又是张口一吐，一道巨大的水柱朝2人撞去，还纵身往他们那边一扑。所幸此时阵内的萧逸风和林思思已经看见了他们，无数火鸟从阵中飞出，将那水柱拦下，纠缠起那天罗鳄。萧逸风的声音从阵内传来：“朱师兄，林师姐，你们速速进入阵中来，我操纵火鸟替你们阻拦这妖兽。”只见无数火鸟朝那天罗鳄飞去，中间留出了一条火焰通道。朱明2人见状，急忙腾空飞起，向阵内飞去。那天罗鳄则在身后狂追不止。临近阵边，萧逸风把法阵打开一个缺口，2人一闪即入。萧逸风急忙关闭法阵的缺口。那天罗鳄摆脱了火鸟，追着在后面追赶，却也是慢了一步，重重地砸在那防御墙上，发出了愤怒的怒吼。数道水柱同时砸在阵中，把法阵打得摇摇欲坠。此兽狂怒不已，此刻手脚并用，时不时一抓拍下，又时不时一口咬下，有时用那巨尾拍打，又遇起数道水柱在他身后向阵内猛砸，可见此妖兽的愤怒。朱明2人何时见过此等景象，吓得脸色微白。朱明更是颤颤巍巍说道：“萧师弟，你这阵法可稳固，需不需要帮忙？”林密白了他一眼，大感丢人，怒道：“你这家伙能不能有点骨气？”朱明闻言也只是讪讪一笑，也不争辩：“无妨，此火压阵乃筑基顶级阵法，这天罗鳄要是在水里，我还记他3分，在这岸上他发挥不出全力，还真奈何不了我们。只要我灵力不竭，他便攻破不了此阵。”萧逸风道。朱明闻言放下心来，讪讪笑道：“那就好，那就好。”林密道：“这天罗鳄不是炼气圆满吗？怎么就突破了筑基？你们又怎么会遇上这妖兽？可有什么需要我们帮忙的？”林思思长话短说的对他2人解释了一番，突然美目一亮，想起了什么一般，对林密道：“林师姐，我没记错的话，你好像也有火灵根吧？”林密闻言一愣，说道：“对啊，我是3属性杂灵根，其中就有火灵根。师妹，你的意思是？那太好了，萧师兄已经在这里维持这个阵法好久了，我又是谁属性的，帮不上忙。”林思思喜道。林密一听就知道他的打算，点了点头，冲萧逸风道：“萧师弟，你看可需要我帮忙？不过太复杂的我可不会啊。”林师姐，此阵极为简单，你只需要将火灵力注入到这阵盘中就可以了，操控此阵由我。”萧逸风对他说道。“这么简单？没问题。”林密闻言展颜一笑，说罢便将自己的火属性灵力注入到空中的阵盘中。有了他的灵力加入，萧逸风压力大减，阵中生成的火鸟越来越多，威力大增。那天罗鳄在外，更加奈何不得他们。朱明不好意思地摸摸头道：“那我能做些什么？”萧逸风摇摇头，对他说道：“朱师兄，你和林师妹就在此地歇息吧，等另外2位师兄到来，我们再跟着天罗鳄斗上一场，到时候还需要你们多多出力了。”朱明连忙点头道：“好，好，没问题，我无妨。我灵力消耗不是特别大，我维持此阵，吸引那天罗鳄，此阵攻防一体。料想那妖兽一时半会也攻不破，待其他人到了，我们再收拾他。”萧逸风摆摆手，自己也倒出1粒丹药服下，便全神贯注往阵内注入灵力。“那师兄你小心。”“师兄你灵力当真雄厚。”林思思想了想，自己的确帮不上什么忙了，而且灵力消耗巨大，苦笑一声，暗叹自己的不中用，便盘膝恢复灵力起来。不一会，那天罗鳄果然从水中爬出，一道道水柱朝阵中袭来。好在水火相克，这阵盘乃筑基顶阶阵盘，又岂是这么好攻破的？只见阵中几只火鸦立鸣几声，无数火鸟从阵内飞出，密密麻麻挡住水柱，蒸腾出无数水雾。而那些火鸟别交吸，又有无数火鸟在阵中生成。只要萧逸风灵气不竭，那天罗鳄无法一击打破此阵，则此阵生生不息。
萧逸风三教合一的底子无比雄厚，体内灵气更是骇人听闻，又岂是那么容易被消耗干净的？所以萧逸风还真不怕与他打消耗战。那天罗鄂久攻不下，开始烦躁起来。他在水上无法用出那恐怖的水龙卷，低吼不止。那些闭眼游鱼更是前仆后继，飞蛾扑火般，地上积累了无数的焦黑尸骸，却仍奋不顾身扑向阵中。那疯狂的模样让人心生恐惧。好在萧逸风何许人也，见过无数生死，在尸山火海中走出的人，又岂会被他们所吓到？一脸漠然，双眼没有任何波动，看着那天罗鄂。倒是闭眼调息的林思思脸色微白，心生不忍，只好闭着眼睛不去看。但耳边那一声声凄厉的嘶吼，还有鼻尖传来的焦味，仍告诉他外面在发生什么。四人在此地凭借阵法又坚持了一会儿，没过多久，只见水面再次炸响，两道身影从中飞出，正是唐培和李立方。两人如同猪鸣林密一般，看见场中的乱象，都是愣了一会儿。但两人不愧是经验老道的老队员，反应迅速，两人对视一眼，便身若游龙，手中剑气不停，直扑阵中而来。唐培还高呼：“萧师弟，林师妹，你们没事吧？”李立方则喊道：“林师妹，你还好吗？”阵内林思思却不答话。朱明见援兵已到，兴奋喊道：“队长，我们在这！”萧逸风连忙全力输出灵力，操纵阵法，派出无数火鸦出去接应他们。但是那天罗鄂经过了上一次，居然学乖了，拦在中间，一道道水柱砸向唐培二人，阻止双方会合。唐培不愧是经验老道的执法队员，他几次进攻无果，见两班人马无法汇合在一处，便不再多做纠缠。他一边全神贯注与那天罗鄂对抗，一边大声喊道：“四位师弟师妹都在里面吧？”阵内的朱明一听，连忙道：“队长、副队长，我们都在，都在。”唐培喊道：“既然这天罗鄂阻止我们会合，我们便不会合了。各位师弟师妹都应当有学过陆河阵吧？”阵内几人互相看了一眼，都点了点头。林密见状，大声喊道：“我们都有学过。”唐培闻言放下心来，与李立方对视一眼，大声道：“既然如此，等一下，你们准备好了，告诉我，我一声令下，你们就撤去法阵，与我们组成陆河阵，一起困住这妖兽。等一下，我与李立方主攻，你们四人从旁辅助，知道了吗？”几人齐声回答：“知道了。”阵内萧逸风对林密说道：“师姐，你可以撤回灵力了。等一下，你们三人先出去，我将法阵收起，随后便出去。”几人点点头。萧逸风慢慢的收回阵内的灵力，对林密一点头。林密大声道：“队长，我们准备好了。”唐培二人在阵外压力也巨大，不再犹豫，大喝一声，准备结阵。阵内三人纷纷一跃而出，绕着那妖兽站在陆河阵的几个方位。萧逸风将阵盘一收，几杆阵旗瞬间就被破坏掉。来不及心疼，也迅速站在仅剩下的方位。见几人站好落定方位，唐培喊道：“结阵！”几人纷纷将手中长剑插入地上，双手虚按，将灵力灌入剑中。灵力顺着长剑流入地底，按着既定的轨迹流转，与旁边之人的灵力汇聚交融。只见数道光芒连通几人手中长剑，形成了一个巨大的六芒星，一个巨大的屏障瞬间升起，将那妖兽困在其内。屏障上符文流转，玄妙万分。天罗鄂顿感大事不妙，想要脱困而出，一跃而起，却撞在屏障上，无法出去。在阵内焦躁不安，疯狂撞击。此阵乃是问天宗常用的几大阵法之一。问天宗的几大法阵：两仪、三才、四象、五行、陆河、七星、八卦、九宫、十域，各有各的奥妙。根据人数不同，可以选择性组成不同的法阵，乃所有入门弟子必学功课之一。执法小队都是6人一小组，这陆河阵正是为执法小组规模设立。这阵法有正反两面，正为对外，反则为对内。此时布下的正是陆河困阵。陆河阵困住天罗鄂之后，这妖兽的命令无法再向外发出，此地的低级妖兽没有再受到使唤，便纷纷变回了正常。没有其他妖兽的阻拦，几人压力大减，专心与那妖兽斗法。阵法已经组成，几人灵力被阵法牵引，自动向阵中汇聚，不再需要法剑作为凭借。几人将手中长剑拔起，借着法阵的困住这妖兽，纷纷施法激发此阵的威能。此阵中无数剑气纵横，斩在那妖兽身上，又有不少黄沙、火焰、水刃、藤蔓在阵内肆虐，把那妖兽周身本就皮开肉绽的身子打得遍体鳞伤。几人还远远地操纵着手中法器飞入阵中，对那妖兽进行一番攻击。那妖兽在阵内就成了个活靶子，再也不复之前的威势，偶尔咆哮2声，一条水柱不痛不痒地砸在屏障上，根本就动摇不得阵外众人。那妖兽倒也光棍，直接把身子一拳卷成一团，任由你在外面怎么攻击，就是死活不动弹了。林师妹，你没事吧？咦，你衣服怎么了？李立方在攻击之余还不忘关心林思思，
却发现林思思明显穿的不是自己衣服。对此，林思思只能扯出个比哭还难看的笑脸，说道：“我没事，只是在战斗中被弄破了罢了，有劳副队长关心。你没事就好，某些人还真传弟子，连个女子都保护不了，真是废物。”李丽芳几乎是指名道姓的骂了萧逸风。钟寒忙一闪，淡淡看了他一眼。林思思急忙道：“不关萧师兄事，是我自己太拖后腿了，还好有萧师兄保护我，不然……哼，这怎么能怪你？这妖兽竟然敢伤你，看我怎么收拾他！”说着挑衅的看了萧逸风一眼，紧接着他身形一闪，率先飞入阵内，冲着卷成一团的天罗就是一顿猛攻。他专挑那妖兽的要害下手，倒逼的那妖兽重新站起来与他战斗起来。林思思担忧的看了萧逸风一眼，见他没有在意，歉意的朝他笑了笑。唐培摇摇头，对着众人说道：“大家一起掩护我和丽芳，我们入阵中击杀此兽。”说罢也往阵内飞去，加入战团。两人不愧是练气大圆满，手段老练，攻击犀利。更何况这妖兽在岸上本就实力大减，又被大阵压制。不多时，那妖兽连站都站不稳了，浑身鲜血淋漓，双膝跪地，时不时发出哀嚎，只能用巨尾与两人周旋。之前威风八面的妖兽落到如此境地，林思思也有点于心不忍。不过一想，这妖兽祸害了那么多其他妖兽，就硬起心肠来。突然那妖兽仰头长吼一声，消耗了无数灵力，地下涌起不少水来，被阵法兜住，居然迅速在阵内形成了一片小水池。萧逸风大感不妙，大喊一声：“速退！排水！”几人正想将水放出去，而那天罗厄竟咆哮一声，再次用出水龙卷来。虽然没有在水底使用那般威力巨大，但数道水龙卷瞬间高出水面，袭向四面八方。首当其冲的唐培和李丽芳更是瞬间被那水龙卷卷入，两人被卷入水龙卷中，供应给阵法灵力中断，阵法瞬间溃散，无数水流朝四面八方宣泄而出。萧逸风当机立断，瞬间用出一道土墙术加以阻拦，便身形一闪，出现在林思思身旁，一拉他的手喊道：“走！”萧逸风拉着林思思腾空而起，避开那几道四散而开巨大的水流和奔袭而来的水龙卷。好在水位不高，并且被水龙卷用去了大部分，才没有再次被水流打成落汤鸡。而林密几人就没那么幸运了，被水龙卷卷起，在水龙卷中挣扎。只见巨大的水流席卷八方，萧逸风很快就看见了那在浅浅的水里面打算向河内游去的天罗鳄。他眼疾手快，瞬间灌输灵力进入自己手中的极品法器中，用力一掷，那法剑在飞行中化作一柄巨剑，直直地插入那妖兽体内，将他钉死在了那个位置。那天罗鳄本就强弩之末，只来得及发出一声惨叫，便趴在原地一动不动。鲜红的血液弥漫开来，将水面染红，失去了妖兽的驱使。那几道水龙卷纷纷缓慢地停了下来。等水流平息，水龙卷也落入水中，被水龙卷卷入洞中的所有水流都往外流去。除了萧逸风和林思思飞在水面上，其余人都狼狈不堪地在水里面站起来，周身湿淋淋的。特别是离得最近的唐培和李丽芳，他们两个根本没有反应时间，就被卷入了水龙卷中，此刻衣服也是破烂不堪，披头散发的。而实力更为低的朱明和林密，因为离得比较远，在水流席卷过来的时候还有反应时间，及时驾驭起防御法器，所以反而倒没有太过狼狈，只是全身湿透，还是跑不了的。萧逸风看了看林思思，两人相视一笑，看见唐培他们的狼狈，忍不住想起了自己。林思思才发现自己的手被萧逸风握在手中，红着脸收回了手。林思思对萧逸风说道：“谢谢你师兄，不然我又得浑身湿透了。”萧逸风摇摇头道：“小事，我们先下去吧，等避免那妖兽死而不僵。”萧逸风和林思思缓缓飞落，此时地面只有1层1掌高的水，几人缓慢地聚在一块。唐培和李丽芳脸色阴沉，目光不善，而朱明则苦笑不已，嘴里直呼道：“这妖兽可真厉害，好在萧师弟你将他给杀了，不然我们还真脱困不了。”闻言，李丽芳脸色更黑了，她丢了大面子，更是在心仪的人面前，此时脸阴沉的能滴得下水，不过此时也的确在滴水就是了。就是你们两个说的水龙卷吗？这威力可真恐怖，你们怎么逃出来的？林密一脸后怕说道。对啊，这天罗鳄的这个水龙卷法术可强了，在水里面威力比这更恐怖，我就是被他这一招给卷入，好在萧师兄救了我，还浪费了萧师兄一张珍贵的符箓呢。林思思点点头说道。林思思突然发现几个男的都有意无意地看向林密，她心思细腻，脸红红的凑到林密耳边说道：“师姐，你浑身都湿透了。”林密猛地脸一红，低头看了一眼，瞬间运转功法，浑身热气升腾，瞬间将衣服给烘干。其他人他得罪不起，怒瞪了朱明一眼，说道：“看什么看？再看把你眼睛挖下来。”朱明讪讪一笑，
恋恋不舍地把目光收了回来。萧逸风看了一眼，又目光奇怪地瞄了林思思一眼，把林思思看得满脸通红，不知心里在想什么。这天罗恶可真恐怖，不愧是筑基期的妖兽。我们过去看看吧，大家小心点。唐培功法也是火属性的，一边蒸干自己的衣服，一边说道。说罢，他拿出一条巨大的捆妖绳，手中一抛，那捆妖绳就往那妖兽身上套去，牢牢地锁住那妖兽。几人同时嗯了一声，戒备地走到那天罗恶面前。只见此时之前威风凛凛的天罗恶已经一动不动，嘴上出气多进气少，仅存的那只独眼也已经闭上了。见状，李立方骂骂咧咧道，狠狠地踹了几脚。这死鳄鱼，破鳄鱼！那天罗恶一动不动的，看来是真的要死了。李立方说罢，又觉得不够解气，用手中长剑在这鳄鱼身上砍了几剑，才对着几人笑道：这天罗恶已经死透了，刚才我一时不察，竟然被他偷袭得手。朱明，你说是不是？却发现朱明没有以为那般附和，而是目瞪口呆地看着他，嘴里喊道：副队长，诈尸了，诈尸了！说罢头也不回就跑路了。李立方急忙回头看到那天罗恶，那天罗恶竟睁开了那只黄金的独眼，浑身血气直冒。不好，这妖兽要自爆了！唐培大呼一声，说完身形一闪，直接往后撤去，而李立方更是一声不吭，驾驭起飞剑，化作一道青红，飞速往后面退去。怎么这会有屏障？率先跑路的朱明惊恐的声音传来，其余几人听到，俱是面色一变，果然在不远处发现了一个血色的屏障，包围了众人。来我这边，结阵防御！唐培强自镇定的声音传来，几人纷纷架起防御法器往他那撤去，而萧逸风却一动不动，心思急转，一头筑基期妖兽自爆的威力，自己等人离得如此之近，这妖兽自爆不下的屏障，自己一时半会无法破除，恐怕难以逃脱，结阵恐怕不死也得重伤。心中已有决定，因此他不退反进，扑向那妖兽。林思思大吃一惊，喊道：萧师兄，你干什么？只见萧逸风一跃出现在那天罗恶身前，用力重重一拳砸在自己原来插在他眼睛上的法剑上，将那法剑砸得其根没入，只留一个剑柄在外面。而那妖兽竟然还没死，只是惨嚎一声，独眼死死地瞪着萧逸风。萧逸风暗叹，看来妖丹在肚子中，他一手虚按在法剑上，凭空将灵力如潮水般灌入，而后迅速从储物袋内拿出一个遁形法器。轰隆！巨大的爆炸声把几人吓了一大跳，却发现并没有想象中那么大的威力，并不像是筑基期妖兽自爆的威力。几人回过神来，往那个方向一看，只看见萧逸风举着一个巨大的灵力盾牌护在身前，浅浅的水里，红的白的到处都是。萧逸风的盾牌上更是首当其冲，全是血液和白白的东西。那天罗恶的鳄鱼头已经不见了，只有一具无头鳄鱼尸体在那里。几人惊魂未定，只有林思思迅速跑了回来，一脸懵地问道：萧师兄，这怎么回事？这就是妖兽自爆吗？你没事吧？你刚才怎么不跑啊？其余几人也慢慢地走了回来。萧逸风摇摇头说道：筑基期妖兽自爆，我们就算结阵防御，不死也得重伤。那刚刚的爆炸是怎么回事？林思思愣愣地说道：他既然要自爆，那我就只好先下手为强了。萧逸风笑了笑道：你别胡说八道，我们一起结阵防御，这妖兽伤不了我们。你居然引爆了门内的上品法器，你可知道门内责罚下来会有多严重的后果？你纯粹是贪功，我会向长老禀告的。你等着惩罚吧。李立方一脸愤怒地说道：莫不是副队长，你有筑基期妖兽自爆的经验？我才疏学浅，认为当时情况紧急，我也只能出此下策。至于门内，我自会与他们说明情况，到时候有什么责罚我一力担下就是，不劳副队长你担忧。我相信门内也不会责罚于我，大不了我便赔他们一柄上品法器便是。泥人还有3分火气，更何况萧逸风，这李立方几次刁难，萧逸风也没必要再给他面子。我一定在长老面前告你好大喜功！哼，真传弟子还真是财大气粗呢。李立方气得满脸通红，还是忍不住酸溜溜地说道：两位师弟莫要再争执了，萧师弟经验不足，刚刚情况紧急，一时冲动也是情有可原，相信门内并不会责罚，大不了我去跟门内长老说情就是了。唐培慢悠悠走了过来，打圆场道。萧逸风目中寒光一闪，没有多做辩解。这唐培看似公平，实则站在李立方一方，果然对自己有敌意。朱明则是一朝被蛇咬，10年怕井绳的性子，只见他蹑手蹑脚走到那天罗恶的无头尸兽面前，谨慎的拿法剑戳了又戳，仿佛只要这妖兽再敢给他动一下，他就拔腿就跑一般。林密对他的行为彻底无语，一只手扶着额头，无语道：头都没了还能怎么动？我说你能不能争气点？我这不是提防他在装死吗？小心点，总没过错。朱明谨慎地道。林思思闻言在一旁偷偷捂着嘴笑，这妖兽这般大，怎么带回去还是个问题。
还得将他带回去交任务呢，不然损失这么多法器可不好交代。而且这天罗厄的内丹应该能换不少好东西，我的储物袋空间可不够这妖兽的大小。唐培皱了皱眉头说道：“那就用我的吧。”萧逸风说着就拿出储物袋，将那妖兽给收了进去。储物袋无法收纳活物，但是对已经死透了的就不在话下了。几人分头行动，打扫战场，最后大家聚在一块，将收集到的妖兽内丹都交给唐培保管。几人的碧水珠都在战斗中毁掉了，还好唐培那里还有2颗备用的。于是2个女的一组，4个男的一组，一起用手中的碧水珠往外飞去。2个女的还好，几个男的挤在一个狭窄空间里面，别提多难受了。好不容易从水里飞出，大家马不停蹄的又直奔执法堂而去。来到执法堂，执法堂的弟子们纷纷向几人投以注目礼。几人身上都破破烂烂的，狼狈不堪，要么就是穿着不合身的法袍，要么就破破烂烂的。好在路上的时候，萧逸风和唐培分别用火属性功法替他们烘干了衣服，不然湿漉漉的恐怕更会引来注目。来到执法堂交任务的马长老面前，几人纷纷行礼。马长老老远就看见他们几人，不由被他们的样子给逗得嘴角抽一抽的，一脸纳闷的问道：“你们几个是遇到土匪了吗？”马长老，你说笑了，我们这是碰上了筑基期的妖兽天罗厄，与他苦战了一番，才闹成这个模样。唐培苦笑道：“你们不是在问天河执勤吗？怎么会碰上筑基期妖兽？”马长老脸色一变，奇怪道：“这是萧师弟和林思思师妹在执勤的过程中遭遇到这只逃脱出来的天罗厄，那天罗厄不知怎么就突破了筑基，详细情况我也不是很清楚，让他们2个跟你说吧。”唐培看了看萧逸风道。萧逸风看了一眼林思思，走上前去与马长老详细说明了当时的情况，又将那巨大的鳄鱼尸体从储物袋中放出来，最后补充道：“马长老，由于当时这只筑基期天罗厄要自爆内丹，弟子没办法，只得率先一步将手中的执法法器给引爆了，才成功击杀他。情况紧急，望长老恕罪。”马长老，这萧逸风擅自将执法法器自爆，而不是与我等结阵对抗，平白无故浪费了一柄执法法器，还知情不报，导致我们几人的碧水珠都被这妖兽毁掉了。此人好大喜功，毫无团队纪律，请马长老责罚。李立方见状马上跳出来：“不是这样的，萧师兄他……”林思思一听就急了，急忙为萧逸风申辩。此时都是我这个做队长的没有带领好团队，导致萧师弟误判了情况，损坏了一把上品执法法器。这……唐培一脸正气的站了出来。马长老摆了摆手，阻止了他们继续说下去，双目一凝，眼中碧光一闪，缓缓扫过那天罗厄。他微微一屈手指，一道蓝色的光芒从天罗厄体内飞到他手上，正是一颗蓝莹莹的内丹。还真是筑基期天罗厄，该死的，明明他们上报上来的就是炼气圆满，看我回头找他们麻烦。总之你们几人没事就好，这萧小子做的可没错，这筑基期妖兽的自爆，那威力起码是筑基后期的一击，挨上这一下，你们不死也得重伤。马长老一脸凝重地道。林思思顿时松了口气，李立方听了脸色更加铁青了。至于毁坏的法器，我等一下让执法堂弟子再给你们那边送去便是，顺便给你们换上一身新的法袍。今天的执勤就算了吧，你们赶紧回去，将身上的衣服换一换，不然你们这样，人家还以为我们这是乞丐窝了呢。马长老拿到这妖兽内丹，明显乐呵了起来，对萧逸风大为赞赏。几人一听皆是大窘，特别是2个女孩子，一向爱好干净，哪里试过这般模样出现在人前。唐培和萧逸风倒留下再与我细说一下，其他人都散了吧。至于奖赏的积分，我会与上面为你们多争取点的。马长老挥挥手，几人如获大赦，领命告退。林思思还回头看了几眼，被林密在一旁笑着说什么。唐培和萧逸风2人留下，又陪马长老细细复盘了一番，将所知之事一一禀告，又将自己手中的妖丹和法器碎片都交给马长老。过了好一会儿，萧逸风和唐培才一身狼狈的从执法堂出来。唐培爽朗对萧逸风笑道：“此次多亏萧师弟你了，不然我们可能就麻烦了，不知此法堂会有什么样的奖赏下来。”队长言重了，至于奖赏我就不指望了，没挨责罚已经是万幸。萧逸风别有深意道：“师弟当然不在意这点奖赏，你们真传弟子个个富得流油，哪像我们这般艰难。”唐培道：“队长开玩笑了，各有各的艰难罢了。如今我这身狼狈，还得尽快回山里换上一身衣服，就先告辞了。”萧逸风总觉得唐培对他有不明显的敌意，但既然对方没有彻底表现出来，也就没有放在心上，但也没兴趣跟他虚与委蛇。好的，好的，萧师弟慢走，我等一下也要回去了。唐培笑道。萧逸风便先行了一礼，转身离去了，留下唐培在他走后一脸阴沉，不知道在想些什么。萧逸风自行回到慧星小院内，他这一身狼狈，自然被小月一阵笑话，翻了个白眼，没好气的让他赶紧去准备点热水。小月嘴上打趣
手上却不慢，不一会儿就准备好了洗澡用的热水，在一边放水一边问道：“小老头，要不要我帮你洗啊？姐姐的搓背本领可好了哟。”“行啊，求之不得。”萧逸风笑道，说着就一边脱衣服。“臭流氓，小流氓，想得美吧你！”小月脸色一变，说着就满脸通红的逃出去了。萧逸风无语的摇头：“不是你自己主动调戏的吗？”这家伙嘴上不饶人，却是个有贼心没贼胆的。自己舒舒服服的泡了个澡，换了一身干净的衣服，就上楼去修炼去了。第二天，几人在河边碰头，唐培明显是回过执法堂的，从储物袋中拿出了几颗新的碧水珠，还有几件新的法袍分给几人，又拿出一把新的制式法剑递给了萧逸风，说这是执法堂重新给几人准备的。既然都已经拿到东西了，那我们就分头行动，马上就要到交任务的时间了，大家加把劲，出发吧。唐培开口说道，几人纷纷点头，便分头行动。萧逸风与林思思重新入到那地下暗流之中，只见此地已经恢复了平静，血腥也已经顺流飘走，而至于那些妖兽残骸，早就被那些其余的低阶妖兽吃掉了，倒省去两人一番功夫。此地又恢复了静谧的样子，一派祥和，只是不管妖兽还是鱼类都大大减少，有点品级的妖兽都几乎被昨天杀得干净。二人再次寻找着昨天没有捡得到内丹。经过昨日那天罗厄的闹腾，二人的任务倒是好像完成了，此地的高阶妖兽也就只有一两只漏网之鱼了。萧师兄，没想到我们的任务好像完成了也。林思思一脸惊讶对萧逸风道，没想到是用这种方式完成的。此地别说高级的妖兽，就算低阶的妖兽也被我们和那天罗厄杀得差不多了。萧逸风也哭笑不得。对啊，那我们的任务怎么办？林思思一脸不知所措。既然已经没有妖兽了，那就在这里巡逻一番，然后找找有没有漏网之鱼，再搜一下那些遗落在角落的内丹，就在这打转吧。相信师妹也不差那点积分吧。萧逸风耸耸肩说，那岂不是在偷懒了啊？终于不用杀妖兽了。林思思偷笑道，那也是没办法的事情，不能算偷懒吧。萧逸风道，师兄，你的衣服我昨天洗了，但由于我没有储物袋，而且带着也不方便，你看是不是下次我请你吃饭的时候再一起给你？林思思突然想起此事，笑笑说道，一件衣服而已，还不还都无所谓了。萧逸风摆摆手道，要还的，要还的，不然我都不知道要被师姐他们。林思思脸红红说一半，突然停住了。被师姐怎么了？难道被你师姐取笑了？萧逸风有些疑惑。没什么，没什么。林思思连忙摇摇手。萧逸风见他不肯说，便也不问。而林思思不知道想起了什么，在那一脸通红。两人这一早上的任务相当轻松，稍微捡了捡遗落在四处的内丹，就在那里一边聊天一边巡逻，倒也额外的轻松。接下来几天都是如此。某一天深夜，萧逸风正在房中修炼着，突然之间感觉储物戒中传来一股异样的波动，一股嗜血邪恶的气息从戒指中传出，自己体内的精血不受控制的往戒指中涌去。萧逸风瞬间脸色发白，呼吸急促起来。萧逸风此时已非当日无下阿蒙，知道是斩仙剑要苏醒了，急忙用问天九卷和无相心经镇压戒指中的斩仙剑，传出一道神念警告他不要现在出来，否则两人都得有大麻烦。又用无相心经和问天九卷掩盖斩仙剑的气息，好在此时苏千义夫妇都已经在为苏妙琴护法，不然萧逸风就麻烦了。手中的戒指在抽了大量精血后停歇下来，萧逸风知道在自己精血和法力的喂养下，斩仙会平息一段时间，但是若不尽快解决问题，迟早得把自己掏空。他掏出储物戒，看了手中的储物戒半晌，呼吸逐渐平静了下来，眼神逐渐坚定下来。自己这几年早已经下定了决心，要逆转一切。他缓缓走到窗前，打开窗户，抬头望去，此时月明星稀，夜色正浓，阵阵凉风袭来，让人心情舒畅。萧逸风不再犹豫，身形一闪，从窗边消失，一路狂奔，来到后山。他驾驭起飞剑，一路低低御空飞行，急速在林海间穿梭着，不一会又来到那断崖边。这一次他有飞剑，不像上次一般需要攀岩，直接从高空中飞下，飞入了崖底。料想以自己长得了的身体，再难钻入那树洞，萧逸风干脆在崖底寻了一处僻静之地。上次过来没有认真观看，此时才有空细细看一下此处景色。崖底是一片茂密的树林，成片的铁木在这不为人知的地方疯狂生长着，树顶是一片片缭绕的烟雾。萧逸风环视一周，此地隐蔽异常，又有雾气遮掩，他相当满意，但还是谨慎地拿出火压阵，只单纯启动了火压阵的掩息功能。萧逸风从怀中掏出储物戒，将斩仙剑取出，握在手中，轻轻抚过斩仙布满红色纹路的黝黑的剑身。上一世自己机缘巧合下，在莫天清帮助下得到斩仙剑的认主，仍是九死一生的情况。哪怕有过经验，但是自己仍然没有把握能再次获得斩仙剑认主。
极大可能是斩仙剑发狂，吸干自己精血，让自己魂飞魄散。上一世正所谓初生牛犊不怕虎，乱拳打死老师傅。自己现在有经验了，反而更加知道各种危险。斩仙，我知道你已经醒来，出来吧，我们谈一谈。萧逸风心中已有定计，不再犹豫，轻声道。果然，话音刚落，斩仙剑上血红的纹路一一亮起，飘出无数红色光点，在半空中凝聚成一个15、16岁的女子。女子还是跟上一次相见时候一般，一袭红裙，赤裸着美腿，黑发红眸，嘴唇鲜红，浮于半空中。她这模样倒越来越像萧逸风上一世所见的模样。怎么谈？你要献出你的鲜血，成为剑下亡魂吗？斩仙剑灵语气冷漠。我们都聪明人，我既然能从莫天青手中将你抢来，我自有我的秘密。跟我结下契约一事，我带你站在众生之巅，我每月会用精血供养你，迟早有一天替你斩断世间所有神兵。萧逸风对斩仙剑灵极为了解，毫不犹豫说出了斩仙剑灵的一直以来的渴望。你果然对我很是了解，我真的很好奇，你是谁？我凭什么信你？你这杂灵根的渣子，还想站在众生之巅？斩仙剑灵毫不客气地对了萧逸风。我说过，前世今生，我都是你的主人。至于我凭什么站在众生之巅，你看这个。萧逸风不再隐瞒，将问天9卷又切换到无相心经，最后切换到星辰真解。各种功法运转下，萧逸风一下子如仙，一下子如佛，最后诡异如魔。你真是痴人说梦！斩仙自问世至今，从来都只有剑灵和剑奴契约，想跟我结剑主契约，下辈子吧。不过你倒有意思，3大主系的顶级修行功法，你竟都会，三教合流，你心很大啊。我越来越好奇，你从哪里搞到这些三教不传之秘？更好奇你能走到哪一步，我倒不介意跟着你混一段时间，大不了再换个主人，只是你可别把我陷落在正道之人手中。斩仙剑灵是识货之人，美目微微亮了起来，一下子来了兴致。自然不会，只要你不要胡乱像上次那边莫名其妙露头。萧逸风见他异动，连忙趁热打铁。只是我虽然是斩仙剑灵，但我出生之日尚短，无法彻底掌控斩仙。哪怕我愿意认你为主，斩仙的认主一事依旧危险万分，你极有可能被斩仙吸干精血，魂飞魄散。而且你实力太弱，我只愿意与你签剑主协议，剑主人奴，这样你仍敢与我认主吗？斩仙剑灵美目一转，饶有兴致地说道。我愿意，能成为您的剑奴，我乐意之至。各种危险我自然知道，无妨，小小认主我还是不怕的。对于你，不论我认主是否成功，你都能获得大量精血，对你是百利无一害，不对吗？萧逸风心中无语，莫天青当年签订的是平等的剑灵协议，自己当年签的也是剑灵协议，剑与人平等。而现在自己孤零零的势单力薄，这斩仙居然只愿意跟自己签剑主协议。顾名思义，剑为主，人为奴。虽然心中不忿，还是硬着头皮，一副乐意之至地道。而每一柄剑的认主纹路都是不一样的，只有剑灵知道。结下不同契约，对剑的约束之力也就不一样，发挥出来的威力更是天差地别。呵呵，也是，那就开始吧。你看清楚半空中的图案，将之用血烙印在剑身上即可。斩仙剑灵剑成功忽悠到萧逸风签剑主协议，开心的呵呵一笑，舔了舔鲜红的嘴唇，极具诱惑的说道。说罢悬于空中，双臂大张，美丽的脸庞高高昂起，曼妙的身姿在空中，嘴里念念有词。无数鲜红的光粒犹如萤火虫般连接着他与萧逸风手中的斩仙，他背后缓缓绘制出一幅玄妙至极的图案。萧逸风只觉得手中斩仙剑一股恐怖的吸力传来，他一手持剑，另一只手握在剑刃上，一瞬间鲜血淋漓，却全被斩仙吸收了进去。那些鲜红的纹路开始亮了起来。萧逸风知道，之前想鲜红纹路乃是莫天青当年认主留下的鲜血，自己要做的就是抹去莫天青留下的痕迹，用自己的鲜血重新绘制出属于自己的纹路。他用沾满鲜血的手握紧斩仙剑，运转星辰真解，顿时一片红光从斩仙剑上绽放开来。这是萧逸风来此之后第一次全力运转星辰真解。只见他默念口诀，在他和剑灵的主动帮助下，主动抹去莫天青的血迹。两道血光在冲突着，只见整个剑身血光大盛。萧逸风的血光是有源之水，而莫天青早已经身亡，但由于灌输精血时候实力的差距，虽然弱势，却还有一战之力。莫天青的血光被逼到剑尖上，越来越是暗淡无光，眼看就要抵挡不住。萧逸风只觉得全身精血尽数逆流，全往右手上斩仙剑方向流去，同时一股冰凉之气更是顺势侵入了他的体内。片刻间，萧逸风半边身子都麻木了起来。这时他全身经脉痉挛剧痛，痛苦不堪，但是他一声不吭，仍是坚定地往将灵力和鲜血灌入。就在此时，只听滋滋的响声，仿佛水沸腾了一般。刹那之间，仿佛天空都暗了下来，斩仙剑上血色的红光大放，
附近都被印成都成红色，一行黑色鲜血被从剑尖逼出，落在地上，瞬间化为黑色的烟雾消散。萧逸风全身立时被血光所笼罩，如嗜血恶魔再度重生。尘封多年的斩仙剑在萧逸风刻意解救下，摆脱了莫天青的烙印，无主的斩仙剑再次重现世间。失去了主人压制的斩仙更加恐怖，此刻血光大放，阵阵幽魂声音在萧逸风身边呢喃：“还不快绘制剑主协议？你想被斩仙吸干吗？”半空中的斩仙剑灵喝道。萧逸风此刻精血以一种恐怖的速度被嗜血蛛吸食，但他早有预料。只见萧逸风大喝一声：“起！”他的鲜血开始在剑刃上绘制出一道道图案。几乎就在萧逸风话音刚落的同时，萧逸风双手持剑于身前，缓缓从地上飞起，顿时间风起云涌，地上碎石向四周激射而出，砰砰作响。无数狂风围着他与斩仙剑灵急转不停，成了一个大大漩涡。两人之间开始出现了无数血丝相连。不对，你绘制的是什么？你画错了！斩仙剑灵突然焦急地喊道。不，我没画错。萧逸风虽然脸色苍白，却依旧坚定不移地继续用鲜血绘制着诡异的符文。你怎么可能知道我的剑奴符文？快停下！我才不要认你为主呢！斩仙剑灵绝美的脸色开始出现惊慌，他终于明白了莫天青的恐惧，这种别人对你了如指掌的恐惧。每一把称得上神兵的剑的刃主纹路都是独一无二的，而且每种契约纹路用一次，下一次自动变换，除了自己没有别人知道。在未生出剑灵之时，由剑本身评估握剑之人是否配拥有自己，而后再给出。而斩仙自诞生至今从未认主过，缔结的契约都是伴灵或者剑主。这萧逸风怎么可能知道自己的认主纹路？只是这一世开始，自己作为剑灵却无法停下。作为这天地间一等一的邪物魔兵，自己怎么能认这杂灵根为主？气急败坏下，他娇喝一声，化作一道赤色长虹向萧逸风撞来，想要干扰萧逸风刻画契约符文，让他遭到反噬。只听一声呼啸，萧逸风只得停下刻画符文，横剑胸前，手中片刻后一声巨响，剑灵所化长虹撞在剑身上。萧逸风手中斩仙剑差点握持不住，整个人被撞得砸向地面，在他身下空地竟被他砸出一个大坑。萧逸风落回地上，一口鲜血吐出，此刻他七窍流血，头昏目眩，但体内痛苦却似乎竟是轻了一些。他只觉得眼前一片血红，却是双目流血，用一只手用力擦了擦眼睛。只见斩仙剑灵正一脸焦急在屏障之外，咬牙切齿，却是斩仙剑本身的认主仪式中生成的屏障。本是为了避免外人干扰，没想到居然连剑灵都拒之于外。哈哈，斩仙，你死心吧！我说过，前世今生我都是你的主人。萧逸风此刻竟然笑出声来，笑声嘶哑阴森，让认识萧逸风的人来，估计都认不出是他。只见他右手握着斩仙剑向前，他左手在斩仙剑身上虚化，引导符文成形，嘴上念念有词，加快认主符文的刻画。刹那间，无数阴魂飞舞，又仿佛有无数厉鬼在咆哮。血光大盛，把萧逸风照得比任何魔教中人还要魔教中人。要是遇到个路过的正道人士，必然一剑劈了萧逸风。好在此处极为隐蔽，几乎没有人烟。不可能，不可能！我才不要认你这个混蛋当主人！斩仙剑灵一脸生无可恋的在屏障之外，美眸中尽是不可置信。萧逸风不搭理他，全神贯注在刻画着，他与斩仙之间开始出现水乳交融的感觉。随着手上渗出的血液越来越多，萧逸风逐渐失去了知觉。鲜红的血道漫上来，已经将整个剑身遍布，两道血液在剑刃两边流动，只差在剑尖处交汇即可。刻画完毕。萧逸风知道契约签订到了关键的时候，屏气凝神，体内血液翻滚，经脉中星辰针解狂转，一股淡淡血腥味道飘荡在空气中。随着时间流逝，剑刃两边的两道血液却一直无法交汇。萧逸风只觉得头昏目眩，再过个半炷香，恐怕自己要被吸成人干了，心中不禁焦急起来。他不禁抬头看向斩仙剑灵，哈哈，活该，你要被吸成人干了。虽然不知道你怎么得到我的认主符文，虽然我无法打断你的认主，但是我不认同你，就是斩仙再拒绝你，你是刻画不成的。哈哈，斩仙剑灵也注意到这一点，在屏障外开心的笑了起来，一扫之前的颓废，吓死本剑灵了，还以为要认主成功了。萧逸风脸色惨白，千算万算没想到这一点，斩仙剑灵代表了斩仙的意志，斩仙剑灵对自己的抗拒实在太强烈了，导致无法刻画完成。怎么办？怎么办？难道就这样束手待毙？不行，自己的雄韬伟略，自己还要向黑手复仇，不能这样死在这。仙儿，你不是好奇我哪里来的认主符文吗？其实我是从未来穿越回来，所以才对这里如此熟悉。这盏仙剑认主符文就是你给我的，除了你，还有谁知道斩仙的认主符文？我没想到
你会对我抗拒如此之深？萧逸风一副含情脉脉地看着斩仙剑灵，深情地道：“你撒谎，你骗人，我又不是傻，怎么可能把认主符文交给你？我凭什么把认主符文交给你？”斩仙剑灵被他看到，只觉得灵体一阵哆嗦，一脸鄙夷道：“真的，仙儿，上一世你我虽然种族不同，却相爱相恋，海誓山盟。你亲手把这符文交给我，让我画在你身上，说要是有来世，你我还做恋人。我死后却重生于此，才会找到莫天清，把你救出来。只可惜对我误解太深，死于你手，我不后悔。”萧逸风一脸认真，深情款款，心中却是焦急万分。这斩仙剑灵好像没有自己认识的那么精明啊！有戏，加大忽悠！不可能，我怎么可能喜欢你？我是魔剑。斩仙剑灵一副难以置信的样子，模样有点动摇。斩仙剑灵动摇，让萧逸风的符文居然再次往剑尖汇聚了几分。萧逸风心中狂喜，脸色却不动声色。真的，那契约符文就是你画给我的？你看着我的脸，有没有点熟悉？仙儿，萧逸风继续加大力度，自己都有点受不了。停，你别想骗我！如果我们真的是你所说的那种关系，我怎么可能跟你签订主仆契约？我们不是应该平等的吗？你居然想支配我，还想骗我！斩仙剑灵有点纠结了，看了看萧逸风，这是自己喜欢的类型，好像还行。不对，他很快就发现了亮点所在，大声质问着萧逸风。萧逸风脸色一冷，这精明的样子还是跟前世一样啊，看来是天生的啊，这怎么圆？无话可说了吧？你等死吧！居然敢骗我！斩仙剑灵见萧逸风愣住，没有给出回答，怒打心来，俏脸绯红，也不知道是气的还是怒的，自己居然还有一瞬间动摇，可恶！仙儿，我没骗你，这认主符文你说过独一无二，代表你对我的心。至于为什么是认主契约，我当初也要与你签订剑灵契约，被你拒绝了。你说你喜欢喊我主人，要一生一世当我的剑奴，让我下辈子再当你主人。我若是骗你，天打五雷轰！萧逸风一副不好意思，扭扭捏捏的样子，说出这番话。别说了！斩仙剑灵双手抱头，蹲在地上，像学鹌鹑一般，一副生无可恋、哀莫大于心死的样子，绝美的俏脸红得比林思思还红。时不时发出几声意义不明的笑声，一副被玩坏的样子。萧逸风心中愧疚感爆满，这难道就是大型社死现场？斩仙，对不住了，不这样我就凉了。萧逸风知道斩仙心理防线在自己最后几句话面前彻底崩溃了，全神贯注刻画最后一道符文。也不知过了多久，只听萧逸风大喝一声：“契约结！”这奇异变化终于到了尽头，剑刃两边的血液终于彼此交汇在一块，彼此融合，斩仙剑上的血光也暗淡下来。屏障散去，熟悉的斩仙剑正握在萧逸风手心，与前世大体相仿，只是由于是认主契约，邪气更为内敛，繁杂的花纹比上一世更加繁杂，看去就让人头昏眼花。萧逸风心中一喜，就看见蹲在地上仿佛无助少女一般的斩仙剑灵，心中愧疚丛生，只是精气神损耗过度，他刚迈开一步就再也撑不住了，握着斩仙剑晕倒在地上。听到声音，斩仙剑灵微微抬了抬头，见他晕倒过去，才轻轻站起身来，走到他身边，红色的眼眸十分复杂，绝美的脸色尽是红云，朱唇微起。主人。萧逸风做了一个很长的梦，梦里面绝美的红裙女子站在他身旁，绝世妖娆，让人望之心动。而他一袭黑金色锦衣，坐在星辰圣殿的一处殿堂中。红裙女子充满魅惑的笑着问他：“萧逸风，你真的要再度开启第4次大战吗？此战过后，我们都不一定能活下来，有什么遗愿吗？”斩仙，这已经不是我想不想了，遗愿啊！此战过后，若我活下来，能听你喊一句主人吗？他一脸玩味的看着眼前的女子。萧逸风，你想让我喊你主人，下辈子吧。女子美目一番，一脸不屑，玉手微微抬起，在半空中划下一道道繁复的花纹，笑道：“这是我的认主符文，可惜你没死，还跟我已经签过契约了。若你死了，下辈子转世再遇见我，还记得这个符文的话，我给你机会当我主人哦。”哈哈哈，你这家伙！他无语的看着笑靥如花的红衣女子。画面一转，女子消散在他面前，回头望了自己一眼，笑了笑，嘴里念出无声的2个字。他脑中一片混乱，只觉得头脑中剧痛无比，似乎连睁开眼睛都用尽了他一身的气力，用力摇了摇头，勉强坐了起来。环顾四周，斩仙剑灵已经消失了，只有火压阵的阵法还在运转着。萧逸风第一眼便向自己手心看去，却见斩仙剑正静静躺在自己的手中，他忍不住咧嘴一笑：“斩仙，下辈子到喽。”萧逸风看了看天，却见天色已经微微发白，糟糕，快要天亮了，料想自己晕了挺久的，再不赶紧回去，自己麻烦大了。当下站起来，却又一下子半跪下来，好一会才挣扎着起了身。
摇摇晃晃驾驭着飞剑回到慧心小院。萧逸风一路躲躲藏藏回到小院内，拿出几粒补血益气的丹药吃了下去，给自己深可见骨的左手稍微包扎了一下。看了一下时间，差不多到时间，便强打精神，御剑前往问天河边。他这一副大病初愈的样子，倒把唐培几人吓了一跳。毕竟跟筑基期妖兽大打一场，他的生龙活虎的。哟，萧大真传这是纵欲过度吗？年纪轻轻可得节制啊！李立方狗嘴吐不出象牙来。不劳李副队长你关心，你还是多关心关心你自己吧，一把年纪了。哼！萧逸风有气无力的回怼道：“你，哼！”李立方气急。几人分道扬镳以后，进入到水中。林思思频频向萧逸风看来，不知道在想什么。林师妹想问什么就问吧，再看我就要觉得自己脸上长花了。萧逸风苦笑道：“师兄你没事吧？你脸色好苍白，气色好差，怎么了？运功受伤了吗？”林思思犹豫了一下，还是忍不住问道：“小师，我就运功行差了气，不碍事。”萧逸风顺坡下驴：“那你手怎么了？怎么包扎着？”林思思又一脸奇怪道。萧逸风脸一僵，自己一直藏在袖子里面，这火眼金睛啊，苦笑一声道：“我在殿内练气时候不小心伤到的，不碍事。师兄，你给手给我看看，我们如风殿有专门治外伤的药，很管用的，我还会水疗术。”林思思俏脸微红道。萧逸风拗不过，只得把手伸了出去。林思思靠近了过来，两人的碧水珠形成的防护罩融为一体。林思思脸色微红，强自镇定地拉过萧逸风的手，打开他草草包扎的伤口，看见深可见骨的伤口，皱了皱眉头，却没有多说什么。林思思一脸认真地施展过水疗术，又拿出随身带的药粉，撒在他手上，细细地拿出块手帕给他扎上。末了他开心地笑道：“这样就可以了，接下来几天每天我给你换药，再过几天就会好了。”“你怎么随身带着伤药了？”萧逸风不禁疑惑。“上次跟那天罗恶战斗后，我就觉得的随身带着，没想到还真派上用场了。”林思思圆圆的小脸一脸得意。好在此处的妖兽已经被杀得几乎灭绝，不然以萧逸风这风一吹就到的状态，还真没办法杀妖了。又过了2天，这天晚上，萧逸风正在慧心小院内聚精会神的盘膝修炼。经过2天的调养，他身体恢复了一些。突然感觉天地间灵力如潮水般波动，向苏千义等人居住的悟道院中汇去，一股玄而又玄的波动传出。萧逸风心中一喜，从屋内打开窗户，一跃而出，化作一道火色红光向悟道院飞去。临近悟道院，只见其他师兄弟都已经闻声而动，从四面八方飞来。大师兄和四师姐因为住得近，早已经在此了。两人与他打过招呼，向天歌喜道：“是天道筑基，小师妹成功天道筑基了，看波动赐下的天赋不弱呀。”四师姐居右山也一脸喜色，附和道：“小师妹不愧是最近100年我无涯峰最杰出的天才。”哈哈，小师弟你可得加把劲啊！爽朗的笑声传来，却是五师兄程红到了。他走上前来，用力一把拍在萧逸风肩膀上，把萧逸风拍得龇牙咧嘴的。“你小子怎么脸色那么白，身体这么虚？要不去师兄那打几天铁？”程红见萧逸风脸色苍白，问道：“不了，师兄，我是最近运功行差了气，而且我现在还有执法堂的差事，走不开，不碍事。”萧逸风苦笑道：“那你可得注意点，你不说我都忘记了还有执法堂集训了。想当年师兄我……”程红个性爽朗，搂着萧逸风就说起当年的光辉事迹来。不一会儿，其他师兄弟都一一来到，一行人在大殿问心殿外守候着，彼此小声聊着天。由于人数不多，所以师兄弟感情极好。“都进来吧。”问心殿内传出苏千义略带疲惫的声音。问心殿殿门无人操控的一下子打开了，里面灯火通明，亮若白昼。只见苏千义正在坐在大殿之上，旁边还是跟以往一般坐着师娘还有小师妹。此时苏妙琴脸上一脸喜色，洋洋得意，而林子韵一脸宠溺地看着他，正小声跟他说着什么。“弟子见过师傅师娘。”一行人纷纷走入殿内，站在各自的位置上，齐声行礼道：“都起来吧，此次晴儿深夜筑基成功，倒是惊扰到你们了，你们也算有心了，他倒也没让你们白跑一趟，天道筑基获得了不错的天赋。”苏千义脸上也是颇为欣喜。众弟子闻言纷纷衷心恭喜道：“贺喜师傅，恭喜师妹天道筑基。”“嘻嘻，天道筑基小事一桩了，谢各位师兄还有师弟。小风，你可要努力哦。”苏妙琴一脸笑意藏都藏不住，冲萧逸风眨眨眼道。众师兄弟哈哈大笑，纷纷称是。毕竟如今只有萧逸风一人还没筑基了，我一定努力承师姐吉言。萧逸风苦笑道：“我不在这段时间，殿内没出什么大事吧？”苏千义问道：“回禀师傅，这段时间门内没什么大事，只是人手越发紧张，有不少普通弟子转投他殿，成为其他殿的弟子。”
特别是乾坤殿吸收了我们殿内不少弟子。向天歌犹豫了一下，站出来道：“广为欺人太甚，你们这些家伙，以后给我加倍修炼，都给我立下个军令状，每个都立个小目标，达不到，看我怎么收拾你们。下一个真武排序，你们都给我争气点，遇到乾坤殿的，给我狠狠的打。天歌，你带头立。”苏千亿刚刚的好心情一下子没了，神色怒气冲冲。现在距离下次真武排序还有5年，弟子如今元婴8层，就争取突破第9层吧。向天歌苦兮兮道。有向天歌到头，其他人纷纷出言立了个小目标。萧逸峰也说5年内突破筑基，倒让众人一阵侧目。小峰你就算了吧，你突破炼气9层救了不得了。苏妙琴笑道，惹来林子韵一阵责备。好了，就这样吧，如果没有什么事，你们就退下吧。如今晴儿刚刚出关，修为还不是很稳固，我们还要为他继续护法巩固修为。有什么事情等我出关之后再说，都退下吧。天哥你留下，我有事要跟你说。苏千亿怒气稍稍平息，摆了摆手道：“弟子告退。”众弟子知道他这是要向天歌交代一些殿内的事情，便纷纷告退。苏千亿只是摆了摆手，没有多说什么。这个是执法队内一个如风殿的师妹帮忙包扎的。萧逸峰大感尴尬：“哟，还认识小师妹喽？看来在执法堂混得不错嘛。呵呵呵，看我告诉娘。”苏妙琴一副发现小秘密的样子，威胁道。他嘴上说着，手里不慢，用心包扎起来。只是他一直娇生惯养，哪做过这些？萧逸峰左手被包成了个大粽子，连活动也活动不了了。萧逸峰哭笑不得道：“师姐，你误会了。还有，你把我包成这样，我怎么吃饭？还是我自己来吧。”苏妙琴脸一红，只能松手让萧逸峰自己来。萧逸峰包好伤口，端起了那碗灵药，却久久没有下口。他何等人物，碗里面的灵药价值不菲，在这种无涯殿拮据的时候更为珍贵。林子韵却仍为自己准备了。唉，又是一笔难以偿还的债啊！苏妙琴奇怪问道：“小峰，喝个药还这么难看，你怎么了？”“好啦，我不告诉娘就是。”萧逸峰摇了摇头，端起灵药，大口大口的喝了起来。一口喝完见底，让苏妙琴扑哧笑出声了。“小峰，你怎么跟个饿死鬼投胎一样？慢慢喝，这是药，我还能跟你抢不成？”萧逸峰飞快喝干净碗里面的灵药，擦了擦嘴说道：“师姐，你跟师父师娘他们是对我最好的人，有我萧逸峰在，我一定不会让人伤害你们一根汗毛的。”苏妙琴脸一下红了，嗔道：“你胡说什么呢？你自己那点本事，连我都打不过，还保护我呢？懒得理你。”说完飞快端起碗跑了。不过背影怎么看都有点落荒而逃的样子。萧逸峰笑了笑，眼中一片笑意：“师父师娘，既然你们真心待我，我不会再让无涯殿重蹈覆辙了。这一世，我来守护你们。”接下来几天时间过，很快萧逸峰伤势恢复得很好，很快就到了交任务的日子。除了萧逸峰这组完成的轻轻松松，其他几人都累得不行，反而是萧逸峰2人因为那天罗厄因祸得福，省了大量的功夫。一轮任务完成，新的一轮任务又开启了，不知道是不是对他们的弥补。这一次他们接到的任务居然是值守山门前的方式，这可是个轻松的活，让几人喜出望外。这个方式乃是问天宗与隔壁的小门派青山宗一起维持的，这青山宗乃是依附在问天宗下的一个小门派，宗主不过合体期。至于这个方式，则是为了让附近的修仙者之间互相交流物资，2个门派的门人弟子与其他门派的人交流，算是问天宗对弟子的一个观察。问天宗的门人弟子都喜欢前往此处买卖和交易物品，此地还会定时举行拍卖会，因此人流量也不少。萧逸峰他们的任务就是在方室里面执勤，处理一下纠纷，因为是修仙界大宗问天宗的管理下，没有多少人敢在此闹事，因此说这是个轻松的活。方室如此大，自然不可能让他们几人负责所有，是几支小队联合配合。他们小队此次任务依旧是2人一组，不过唐培把萧逸峰跟李立芳分配在了一组，林思思和林蜜分在一组，而他自己则带着朱明。林思思明显有些不舍，但由于这次分组从实力来说算是颇为均衡，而且他是与林蜜分在一组，因此没有多说什么。他只是担忧地看着萧逸峰，怕他与李立芳会起冲突，却也因此被林蜜凑在耳边说了什么，羞得俏脸绯红。好了，今后3个月我们就以此分组为一组，去了听那里的管事吧，还是一样，每天早上在此集合。唐培言简意赅道。萧逸峰和李立芳2人负责的是其中2条街的秩序，2人走到所在的街道去报道。负责安保的小管事是一个同样有几分精瘦的中年男子。2人到的时候，这里已经有了几个人，等人到齐以后，人齐了吧？我是负责这片的管事，接下来听我安排去不同地方执勤。此次执勤主要负责维护秩序，任何人不得擅离职守。那小管事说道。见众人不以为然，他顿了顿，又加大声音道：“这次是会有考勤计分的，
计分不合格的会影响在执法队的成绩，到时候无法顺利结束集训，可别怪我了。所有人才脸色严肃起来，他满意点了点头，以原来小组为单位，一一吩咐他们前往不同街道管理秩序。大街道几个人，小街道则2个人。很快就只剩下萧一峰2人。他大有深意地看了看萧一峰，然后对萧一峰说道：“你叫萧一峰？”“是。”萧一峰道。“因为人手不够，你以后一个人负责在杂货巷的安全和秩序问题。去吧。”那管事道。萧一峰闻言不禁愕然道：“我一个人负责一条街道的秩序吗？那他呢？让你一个人就一个人，哪来这么多废话？他我们另有安排，他也是独自一人负责一条街。”那管事不耐烦地说道。萧一峰闻言才稍微心里平衡了点。那管事递过一块令牌让萧一峰拿着，乃是方氏的执勤令牌，然后就打发萧一峰走了。等萧一峰走开后，他对李立方就马上换了副脸孔，满脸笑容说道：“你是李贤执事吧？果然一表人才，跟李执事一般。他吩咐了我们，对您多多照顾。”“哈哈，管事叔叔，您客气了，我回头一定在叔叔面前给你美言几句。”李立方笑了起来，却因为那龅牙而显得极为猥琐道：“如此甚好，那就先在这里谢过您了。”那小管事谄媚笑道。等萧一峰来到那所谓的杂货街的时候，不由满脸愕然，拉了一个摊贩问了一下，才知道原来此处是一处人流量巨大的所在，虽然人多，但都是一些没有什么好东西卖的散修在此卖东西。因为此地的东西比较便宜，又物美价廉，所以龙蛇混杂，稍微有点钱的人都不会来这里，只有一些没有多少兜里囊中羞涩，没有多少钱的人才会来这个杂货街。此地特别容易起纠纷，所以管理起来极为麻烦。平常此处至少有6个执勤的执法队，此次竟然只有萧一峰一人。萧一峰的任务就是让他们按照规定的位置来摆放，但是由于僧多粥少，地上的摆放的摊位实在太少，很多人都摆到了大街上，杂乱无章的摆着。有些地方本来只能放2个位置的，一下子放了3个，而一些修为强大的人则占了2个或者3个摊位。而且这里的摆摊的修士们，一个个修为都比萧一峰高，极少有修为比萧一峰低的。萧一峰只好拿出令牌，一个个的劝，结果拿出令牌也不管用，在此地的人大多是一些地痞流氓一样的修士。此次的集训可是有考勤指标的，一旦完成不了，可能会被要求再参加下一次的集训。一天劳心劳力忙活下来，萧一峰累得够呛，街上的情况却还是没有几分改善，遇到几个的脾气不好的，还要对萧一峰推推搡搡。等吃饭的时候，萧一峰看到那管事一脸狗腿之地陪在李立方身后时，萧一峰哪里还不知道自己被李立方坑了，气得萧一峰去找方氏的其他管事投诉，却被告知这并不算什么违规之事，因为本来安排人手直指哪一条街都是由执事所指定，因此在人手少的时候安排萧一峰值守一条街道是正常之事。只是那狗腿管事他安排的是平常5、6人小队管理的杂货街，对方之事虽然有点过分，但却又不属于违规，投诉无门，这可把萧一峰纳闷坏了，旁敲侧击地询问了一番为何李立方为什么有如此待遇，才知道原来此地的一个执事是李立方的叔叔，感情这家伙还有后台在此地，怪不得如此嚣张。李立方他叔叔修为不高，只有筑基初期，却是与问天宗一起扶持此方氏的青山宗的人，不同宗门，因此要卖几分薄面，免得被说以大欺小。而李立方正是通过他叔叔的推荐，才得以加入问天宗，成为一名普通弟子。虽然他叔叔不算什么，但那些人都不愿意为了他而去沾染此事。第一天，萧一峰在无法管教的情况下，只好放任自由。结果等第2天过来的时候，此地已经完全乱了套。由于之前是有几个人管理的，那些散修不敢太过造次，而这一次得知只有萧一峰一人管理他们整条街，这些散修一下子就闹腾了起来，东一个西一个，把这条街搞得乱七八糟。萧一峰只感觉头大脑子嗡嗡直响，他倒也光棍，反正估摸着此次的评选他肯定是分数不高的了，他也就放宽了心，任由他们乱摆，只是做的实在过分了才会说一下，因此倒获得了这些散修们的极大好感。但萧一峰是无法到处瞎逛，必须得待在杂货街，因为管理不善和玩忽职守是不一样的。萧一峰自己就坐在其中一个摊位上，跟摊主们闲聊，日子倒也过得潇洒。而安排给李立方的职位却是看管一下贵宾楼，异常轻松的工作。不知道是不是为了方便对林思思献殷勤，他居然把林思思和林蜜也安排在了贵宾楼，整天黏着林思思大献殷勤。而李立方居然还每天到处乱晃，有空没空就过来萧一峰这边冷嘲热讽一番。结果却看见萧一峰也潇洒得很，可把那跟过来想看萧一峰热闹的李立方气得够呛，掉头就去林思思那边大献殷勤。但他显然也没想到萧一峰如此光棍，一时之间彼此倒也无法奈何对方。而萧一峰明显是更吃亏一点，因为经常会有那些流氓地痞类的摊主
特别是在得知了萧逸峰被此地执法队排挤之后，个别霸道的摊主站位不成，居然还不服管教，对萧逸峰动起手来。一般来说，在方式里面是不允许动手的，但他们却不知道是不是得到了别人的指示，居然敢对萧逸峰动手，而执法队也仍然视若无睹，就越发让他们的气焰嚣张了起来。但他们动手也有分寸，不伤筋动骨，导致萧逸峰偶尔也会挨上那么一两拳，颇为狼狈，心中不禁对李立方更加气恼。朝夕相处，不可避免的他身上的一些淤青也让苏妙琴看见了。苏妙琴屡次问他，他都只是解释说是执勤的时候不小心弄的，交代他千万不要跟师傅师娘说。这一天，萧逸峰正在街道上坐着与一个摊主闲聊时，突然看见一个一身白衣俊秀的年轻人走了进来这一条街道。他身材高瘦，星眉剑目，面容灼灼生辉，神采飞扬，举手投足之间挥洒自如，让人见了不禁感叹世间居然有如此美男子。叶九思，由于他是见过长大以后的叶九思的，虽然已经过去了几年，萧逸峰还是一眼就认出了他。对方敏锐察觉到自己被注视，也转过头望过来，两人的目光在半空中相遇。叶九思全身一震，露出一脸惊喜的神色，快步向他走来。萧逸峰也起身迎他走去，走到他面前，百感交集道：“好久不见，臭小子，都长这么高了。”叶九思看见了萧逸峰，也显得非常兴奋，一把抱住他：“你还不是？吓我一跳，我都差点认不出你来了。”萧逸峰笑道。萧逸峰见路人们都冲着他们两个看，就把他拉到了旁边的角落去。两人彼此询问了一下对方这几年的情况。萧逸峰得知叶九思在乾坤殿极为吃香，因为假上的资质，乾坤殿的广威真人对他极为看重，他也没辜负期待，早在2年前就已经炼气7层，加上执法堂乃是他们乾坤殿所管，因此特许他只参加了2年的执法集训。小峰，你说你的队长叫唐培？叶九思在了解到萧逸峰进来的情况以后，诧异的问道。对啊，怎么了？难道你认识他？我隐隐感觉他对我有些许敌意。萧逸峰看他神色不对，问道。我大概知道他为什么会对你有敌意了，因为他跟我有过节。他身为普通弟子，却在乾坤殿烂嚼舌根，被我发现后与他有了些矛盾。你这是被我连累了。叶九思苦笑道。那他怎么知道我跟你的关系？闻言，萧逸峰不禁有点愕然，这倒是他从来没想过的。叶九思笑道，我跟你因为入门走后门而人尽皆知，而无涯殿这么多年就只收了你一个弟子。萧逸峰闻言也苦笑出声，好像也是。然而萧逸峰不知道的是，唐培就是在乾坤殿跟其他弟子笑话萧逸峰的时候被他听见，才会被他教训了一番。所以此事归根究底还是与萧逸峰有关，这也就是为什么唐培见到他的时候会脸色怪异。小峰，你这是在干什么？难道是在做执法队的执勤任务吗？叶九思突然想起什么一般说道，然后他左顾右盼地问道，你的队友呢？怎么只有你一个人在这？可不是吗？别再说了，这可把我郁闷坏了。萧逸峰苦笑着把自己的经历告诉了他，这也太过分了，欺人太甚。叶九思听后大为愤愤不平，说要回乾坤殿找人评理，人家这是在规矩范围内的，投诉也没什么用。算了，不管他了，我们难得再见，不谈这些烦心事。萧逸峰笑着岔开话题道，你这是要干嘛？怎么没看你穿着弟子服？我明天就下山去寻求筑基机遇了，这不是过来这里看看有没有什么漏可以捡吗？没想到漏没捡到，倒是捡到了你这个家伙。叶九思说道，你居然已经炼气大圆满了，好小子，你这修炼速度不得了啊。闻言，萧逸峰大为意外，哪有这么快？我如今是炼气9层，下山这1-2年应该能够炼气大圆满，所以就提前下山历练一番。叶九思摇摇头，然后他一拍萧逸峰肩膀，豪情道，谁说你天资差的？你这现在不也已经达到了炼气7层了吗？哪里慢了？我们兄弟俩一定能够在修仙界出人头地的。萧逸峰不禁苦笑连连，自己是自己知自己转世重修，还是被丢在屁股后面，这小子的天赋可真恐怖。果然人比人的死，货比货的扔。两人在谈天说地一番后，叶九思突然说道，小峰，我明天就下山了，要不我们来较量一番吧，像我们小时候一样，我要看看你有什么长进。见萧逸峰面露难色，他说道，你放心，我会只使用炼气7层的实力，不会占你便宜的。就这么说定了，你们下次你执行完毕以后，我在城里面等你，城门口等你。好吧。萧逸峰颇为无语，这小子一向来如此好战，样样不服输。那我先去买东西了，等一下见。叶九思笑着告辞。等傍晚执行完毕，跟林思思等告别以后，萧逸峰走出方室，果然在方室不远处的一棵树下看见了正在倚着树靠着假寐的叶九思。此时叶九思身边放着2把竹剑，也不知道他
他从哪里搞来的？看着风流倜傥的叶九思，萧逸风心中不禁吐槽：这小子卖相还真不错。察觉到有人在靠近，叶九思睁开双眼望向萧逸风。叶九思笑道：小风，你终于来了。说罢从旁边拿起一把竹剑扔给萧逸风。萧逸风挥了挥手中竹剑，笑了笑：九思，那我们以竹代剑，点到为止。叶九思点了点头，笑道：少说废话，打完还得回去吃饭呢，来吧。萧逸风不再犹豫，问天九卷运起，灌入手中竹剑，倒提着竹剑向叶九思奔去。到他身前不远，一剑横扫而去，叶九思一跃而起，躲开他这一击，手中竹剑顺劈而下。简单的竹剑在他们手中仿佛化成了神兵利器一般，挥动间隐隐破空声音传出，放在凡人间不亚于两个绝世高手，让人难以想象两人在数年前只是两个乡村的普通小童。这大概就是仙凡有别，仙家的造物之力吧。两人以竹代剑，来来回回交手数回合，萧逸风抢攻，手中连攻不断，剑剑凌厉，而且极为巧妙，竟隐隐有些许优势。叶九思在接下萧逸风的一击之后，趁势倒飞出去，挥出一道剑气阻挡萧逸风，手中掐诀，嘴里喝道：小风，小心了。萧逸风屏气凝神，他当然知道之前只是热身，叶九思要动真格了。只见他右手持竹剑，嘴里喝道：少阳剑气。手中竹剑发出阵阵翠绿光芒，笼罩他本人。只见他人剑合一，飞身而起，竟是用木剑施展出来乾坤殿的少阳剑气。他人在半空旋转不停，无数翠绿剑光冲天起，而后朝萧逸风冲去，气势惊人，迅速异常。萧逸风右手飞快地挥动起来，在身前布下了一道翠绿色的剑网，挡在身前，把飞来的无数剑气一一挡下。但是这斩龙诀发出的剑气仿佛无休无止一般，密密麻麻，无穷无尽。萧逸风只得边战边退，突然嘴里轻喝一声，将竹剑猛地往地上一插，无数剑气从地上喷涌而出，牢牢护在他身前一圈，慢慢凝聚成了数柄光剑的模样。数把光剑分出无数小剑气，将来袭的剑气一一挡开，却是问天宗护体剑气，剑元护体。萧逸风将插在地上的竹剑往前冲天一挥，只见一道青色的剑气呼啸着往半空中的叶九思所在切去，是破魔剑气。那青色的剑气朝天空中斩掠而去，半空中的叶九思密密麻麻的剑气冲向剑气，却无法阻拦，他只得收起剑诀，飞身离开，躲过了破魔剑气。少阳剑气被打断了。叶九思不气反笑，嘴里长笑道：好，你个小风，果然藏着掖着，看招。手中竹剑脱手而出，却不落地，反而悬于身前。他手中掐诀，那竹剑脱手而出，嗖的一声，化作一条青色巨龙，冲着萧逸风而去，气势惊人。却是叶九思用出了乾坤殿的七节斩龙诀，威力可不是少阳剑气可比拟的。萧逸风见青龙朝自己飞来，嘴里厉喝一声，右手握拳持剑于下腹，剑尖朝天，左手掐诀，整个人浮在半空中，嘴里念念有词。此时他手中的竹剑分化出一道道紫色剑影，游离于身边。他手中松开竹剑，那竹剑却也悬浮于半空中，绕着他身边打转不停，天诛剑气。萧逸风他两手掐诀不停，然后右手冲天而指，身边的数道真真假假紫色剑影此时皆急速旋转，周边无数剑气盘旋。他右手指天，嘴里喝道：天诛剑气。去！几道剑影冲天起，漫天剑气凝聚，紧随其后，冲天起，化为一把巨剑，朝着张牙舞爪的青龙飞去。巨剑和青龙在半空中相遇，巨大的爆炸开来，两道竹剑只是凡物，终于顶不住巨大的灵力，在巨大的空气中炸裂开来，化作一道道竹丝，然后化为灰烬。无数翠绿色、紫色剑气如同狂风暴雨般席卷四周，剑气余波慢慢散去，只见场中一片狼藉。萧逸风和叶九思两人面对面，只是两人手中都空荡荡的。萧逸风率先摆摆手，苦笑道：不打了，不打了，我认输了，认输了。叶九思笑道：滚，算你我平手了，我是这种占便宜的人吗？小风，你可以啊，还假模假样说学艺不精，你这是埋汰我啊！我就知道你小子不会差。萧逸风连连摆手，苦笑道：哪有哪有，还是你厉害点。叶九思自然是手下有留情的，他自己真正用了几分力，恐怕只有他自己才知道了。但是谁又能说萧逸风没有藏拙呢？叶九思回头对萧逸风伸出一只手，说道：小风，5年后的真武会武，你我再分个高下，你我一定要大放异彩，在修仙界闯出名堂。走，我们回宗门去。萧逸风自然是点头称是，两人在空中一拍手，都豪气万丈。而后萧逸风与叶九思两人化作两道白光破空而去。在这段时间，萧逸风依旧每天去方氏那边管理，当然还是于事无补，他也懒得管那些商贩，就任由他们听之任之了。但李立芳故意找来的那些早茶的商贩，还是让他苦不堪言，
毕竟跑又跑不了，只能在原地待着。他们闹起纠纷来，萧一峰哪怕不上去，他们也会故意找上来下黑手。后来萧一峰实在受不了了，直接把自己问天宗真传弟子的身份摆了出来，一下子就把他们震慑住了，就再敢来招惹萧一峰。这天萧一峰晚间集合跟其他弟子换班的时候，唐培突然让众人留下来，说会有执事过来。而此时李立芳还没回来，萧一峰等人对视一眼，萧一峰心里咯噔一下，这家伙又要来给自己人找麻烦了。萧一峰抬起头望去，只看见李立芳那家伙和那个管事两个狗腿子一样，一左一右陪在一个中年人的身后。那中年人也长得稍微有点尖嘴猴腮的模样，与李立芳有几分相似，穿着一身执事的黑袍，脸上故作阴沉。萧一峰知道麻烦来了，这个应该就是李立芳那个所谓的执事叔叔了，就是不知道他来找自己有何贵干，但肯定没好事就是了。杂货街的管理弟子是谁？那尖嘴猴腮的中年人站定喊道。闻言，萧一峰懒洋洋地站了起来，朝他们走去说道：“是弟子，不知阁下是？我叫李元明，乃是这里的执事之一。今天我去你杂物街查看的时候，乱糟糟的，你是怎么管理的？”那李元明一副来找茬的模样，一开口就直接问责萧一峰：“原来只是执事啊，这么大排场，我还以为我认错人了呢，是我问天宗的宗主来的呢。”对方明显来找茬，萧一峰也懒得跟他虚与委蛇，直接就冷嘲热讽道。萧一峰这样一副态度，倒是把唐培和林思思他们吓了一跳。萧一峰平常一向人不犯我，我不犯人的样子，林思思更是担忧地看着他。萧一峰当然不是真如此皮厚讨打，而是因为彼此不同宗门，对方想奈何他也奈何不了，就像别人不想为了他而得罪李元明一样。萧一峰真传弟子的身份还真能让他不虚对方，就像他亮出真传弟子的身份，那些来找茬的商贩再也不敢惹他。李元明想报复他，也只能在这里下点绊子而已，出了这个方式，他什么也不是。你这是什么意思啊？本只是听人举报你这杂街管理的一团糟，今天一看果然如此，你还有什么好说的？李元明没想到他如此嚣张，一点都不给自己面子。执事大人，杂物街的人手不够，不知能否增派人手呢？如果不能，实是弟子能力不足，管理不过来，弟子认罚。萧一峰一副死猪不怕开水烫的样子，小小一条杂物街都管理不好，你还能做些什么？既然你认罚就好。李元明只字不提增派人手的事情，他沉吟片刻说道：“别说本执事不讲道理，我再给你3天时间，3天后我再去巡查，若是无法管理见成效，直接本次考核不通过。”执事大人，此事不可，那杂物间实在是难以管理，弟子愿意前去帮忙，请执事大人同意。林思思一听说萧一峰将会考核不通过，心急地站了出来。至于其他人，则明哲保身，在此时得罪李立芳实属不智。这段时间李立芳对萧一峰的欺压，他们都看在眼里。唐培是视若无睹，朱明则是远离，对萧一峰敬而远之，担心殃及池鱼。林密跟往常一样，没有表现出什么区别，只有林思思一直积极的想帮萧一峰，甚至私底下开口求过李立芳。哼，你若去杂物街帮忙，那你自己负责的区域呢？小小一个杂物街，用不到那么多人手。李元明没想到还有人会帮萧一峰说话，然后他转过身望向萧一峰说道：“你可认罚？”萧一峰没想到对方如此臭不要脸，居然这样子来折腾自己。一般来说管理不力，最多是评个下等，而他竟然要直接让自己考核不通过。我若是不认，你又想如何？萧一峰抬头看着李元明，又扫了一眼他旁边的李立芳，一字一顿地问道：“你这是什么态度？目无尊长。”李元明没想到这么个弟子居然敢跟自己对着干，气得脸色发红。你认为我是什么态度，那就是什么态度。既然你们都已经不按道理来了，那我又何必给你脸？萧一峰冷笑一声：“好胆，走！既然我管不了你，跟我去见你师门长辈。”李元明气急反笑，他当然不敢真去见问天宗的人，只是在吓唬萧一峰。因为以往有无数不服管教的弟子，只要提到要见师门长辈，都会虚了下来。这一套他玩得无比熟练。他们的争执引起了不少人的围观，都是些换班未走的弟子和一些路过的行人。李元明说着就要动手向萧一峰抓来，他乃筑基初期修为，这一抓迅速至极。萧一峰如今已经炼气7层，已经能施展出颇多玄妙手段，身子一矮，如同鱿鱼一般从他手中钻出去，站在远处严阵以待。小子，你居然还敢反抗！看我将你抓住，再去找你们师门长辈询问，看看是不是你们问天宗真传弟子就如此嚣张跋扈。李元明没抓住他，感觉脸上大为无光。就当他正再次迈前一步，化作一道黑影向萧一峰抓去时，一道红光如同流星一般向他砸来，把他砸得倒飞回去，落在地上倒退了好几步。而那道红光击退他以后，倒飞进围观人群中。他此时颇为狼狈，只感觉今天诸事不利。
站直了身子，怒吼道：“是谁在暗箭伤人？”此时围观的人群越来越多，此刻都避让开来。一个穿着一身红裙的15、16岁少女从人群中走出，她明艳动人，气质高傲，手持一柄红剑。她虽然年纪尚小，但已经显出了倾国倾城的模样，犹如一朵含苞待放的花朵一般明艳动人。这个少女如同骄傲的小公主一般走出，眼神高傲地扫过众人。她的旁边跟着一只雪白的小猫，也是不正眼瞧人。这个少女不是别人，自然是萧逸风的青梅竹马师姐苏妙琴。萧逸风苦笑不已，没想到她还是跟了过来，也不知道她在旁边躲着看了多久。他正打算跟苏妙琴打招呼，却看见她隐晦递过来的眼神，顿时心领神会。李元明不清楚她的虚实，但见她如此年轻就已经筑基期了，料想来头不小，因此谨慎地说道：“不知这位道友是何人？为何要多管我方室中的闲事呢？”苏妙琴明显是不想让别人知道她的身份，只见她冷哼一声说道：“我只是看不过眼你们颠倒是非，欺负弱小而已。想动手不妨跟我较量较量，这件闲事我管定了。你有什么事尽管放马过来。”李元明脸色难看，他不清楚苏妙琴的来历，却被众目睽睽之下看得下不了台。他瞧了瞧旁边的李丽芳，李丽芳摇了摇头，示意自己并不认识这个少女，因为苏妙琴一向不穿弟子服，而且深居简出，除了无涯殿的人认识她，其他殿的弟子都不认识她。李元明猜测她应该是某一个修仙家族的人，因此怒道：“好，既然你要多管闲事，我也将你一并拿下，看看你家族长辈怎么说。”李元明化作一道长虹，只见他拿出一双黑色拳套套在手上，他精练的是罕见的拳法。他化作一道黑影，双拳如雷砸出，如同一道道惊雷一般，一道道拳硬砸向苏妙琴。苏妙琴自从上次被诡异蛇妖打败之后，他被抓着苦训了一番，如今实力已经今非昔比了。只见他剑手中长剑剑花一挽，挥手就是数道不知名的剑气斩去，将袭来的拳印悉数破去。而后他玉足往地上一顿，火红长剑脱手而出，化作数道剑光斩向李元明，逼迫的李明远往后退去。但他一双拳影舞得密不透风，将一道道剑光都击飞出去，却奈何不了他。苏妙琴见状，怒哼一声，冷哼一声，久攻不下，让他非常不爽。只见他玉手如莲般变幻，他身上仿佛燃起了熊熊大火，一股火红的热浪席卷开来。朱雀焚天，苏妙琴反手一招，将那火红长剑给招回手中，娇喝一声，一头火红的朱雀从他身上飞起，凤目明亮，凤羽齐全，栩栩如生，在发出一声清脆嘹亮的凤鸣后，朝李元明掠去。这朱雀散发出来的灼热气息强大炽热，仿佛真要将一切焚烧一般，将方士的众人吓得不轻。这朱雀焚天一招已有筑基中期威力了，他也算明白为什么师娘会让他去看护山神兽火凤了，原来是为了参考。不可！萧逸风大喝道。此刻他也有点变色，苏妙琴这招李元明极有可能招架不住，打死了他就麻烦了。李元明大吃一惊，没想到他居然还有如此威力巨大的法术，一时躲闪不及，被火凤牢牢锁住，炽热的火焰将毛发都烧焦了，脸色苍白的闭门等死。手下留情！一声大喝从远方传来，一个风神俊朗的男子从远处飞来，他穿着一身天蓝色衣服，却是真问天宗的真传弟子。剑遁！他口中大喊一声，便看到一道巨剑从天而下，落在李元明身前，苍地一声插入大地之中，化作一把宽5米的巨大剑盾。那朱雀重撞在剑盾之上，砰的一声，朱雀化作无数火焰，一时之间火花四溅，却也将那巨大的火凤给拦了下来。那风神俊朗的男子迅速从远及近落到众人面前，他看到身后的李元明除了狼狈一些，发梢稍微有点烧焦，才安下心来。他本有些怒气冲冲，转过身望向苏妙琴，却被苏妙琴的美貌所震慑，一时之间呆住了半晌，才回过神拱手问道：“在下问天宗玄义，负责这房事之事，却不知道有何得罪了仙子，仙子为何要在我方室内出手伤人？”再次见到给自己测灵根的玄义，萧逸风倒是没想到是他在管理这个方式，想来也是广陵真人对他颇为信任的原因。萧逸风不由好奇看向苏妙琴，毕竟苏妙琴上一世就是喜欢的玄义，更是与他结成道侣。原来就是你在管理这个破地方，怪不得要袒护手下仗势欺人的家伙，一看你也不是什么好人，原来也是一丘之貉。少废话，有什么手段尽管使出来。苏妙琴一听他居然是管方事的人，还袒护李元明，不由恶感大生。眼见他又要跟玄义动起手来，萧逸风大吃一惊，连忙上前拉住他的小手道：“师姐别闹了。”他这举动倒把众人惊得一愣，没人想到萧逸风居然还认识这女子。萧逸风是迫不得已，他如果跟李元明动手，自己视若无睹还好说，
因为以苏妙琴的天道筑基，李元明这种人顶多是地道筑基，根本不是苏妙琴的对手。但是玄义是什么人？他乃是问天宗宗主广陵真人的真传弟子，早已经不知道筑基多少年了。万一苏妙琴受伤了，可就麻烦了。小风，我哪有闹？我这不是在帮你打回公道吗？苏妙琴小嘴一嘟，不满道。萧逸风苦笑地凑他旁边轻声道：“师姐，正是如此，我才担心你受伤。而且对面那是我们宗主广陵真人的关门弟子，你不适合跟他动手，会让师父为难的。”苏妙琴闻言冷哼一声，说道：“打不打得过，不打一场，谁知道呢？”萧逸风见他还是跃跃欲试的样子，急忙又是轻声安抚。两人在那说着悄悄话，倒是把周围的人晾在一边。萧逸风动之以情，晓之以理，连哄带骗，才让这小公主一脸不满的答应下来。在此期间，玄义也问询了一下李元明前因后果。李元明和李立方自然是添油加醋，玄义只是点头，不知道他相信了几分。见萧逸风两人望过来，他不由开口问道：“这位可是无涯殿萧逸风师弟？不知道这位仙子是？”玄义师兄，这是我师姐苏妙琴。萧逸风道。玄义闻言眼睛一亮，惊诧道：“这位仙子也是我问天宗人？”他顿了一下，在脑中想了半天，才豁然开朗道：“仙子可是苏店主的女儿苏妙琴。久闻苏妙琴师妹冰雪聪明，风姿绝代，今日一见，果然不同凡响。”说罢，冲苏妙琴再次道歉道：“刚刚情况紧急，玄义冲撞了苏师妹，玄义在此道歉了，望师妹勿怪。不知道苏师妹有什么误会，我们可以好好说。若是我御下不严，一定会给师妹一个交代。”苏妙琴见他温文尔雅，像是个讲道理的人，再加上苏妙琴自知不是他对手，对方轻而易举的就将自己的绝技朱雀焚天给拦了下来，可见本领高强。好吧，那就听小风的给你个面子，你不给我一个满意的答复，我就自己回去找爹。苏妙琴因此也顺坡下驴道。玄义苦笑一声：“我一定秉公办理，还这位师弟一个公道，还请这位师弟跟我说说发生了什么。”如此机会，萧逸风自然不会放过15110的将事情说了出来。苏妙琴也在旁边帮腔。玄义越听脸色越难看，随后回过身对李元明问道：“李执事，不知道我萧逸风师弟和苏妙琴师妹说的可否属实？”李元明乃有可能承认此事，连忙说道：“没有的事。”玄义冷然道：“你的意思是我问天宗污蔑胡说八道，污蔑你了？”这么大个帽子扣下来，李元明哪敢接？一时间讪讪不语，不知道在想什么。此事我可以作证，李立方和这位执事的确是在陷害萧师兄。林思思此刻突然站了出来为萧逸风作证。萧逸风不由感激地看向林思思，他也微不可见地点了点头。玄义问过他身份后，又问唐培他们几人事情的来龙去脉，唐培等人哪敢隐瞒，急忙15110地说了出来。又转过身询问其他人路人，但得知确有其事。你只是事到如今，你还有什么好说的？玄义冷着脸询问道。此事我也是按规矩办事，顶多有点过分了点。李元明还在垂死挣扎。此事我会禀告宗门，找你问青山宗讨个说法。至于这位李师弟，我也会让执法堂的人好好查查。玄义冷漠地说道。听到玄义这一番话，李元明和李立方叔侄两人脸色煞白，连忙跪地求饶。玄义却不再理会。这次是我管理不严，给萧师弟和苏师妹造成麻烦了，又不是你二人告知我，我还不知道要被他们蒙骗多久。玄义苦笑道。他拿出一个护盾和一颗珠子，用真元拖着送了过来，道：“两件是我偶然得到的2件中品法器，对我也没什么用处，就赠与师弟师妹了。虽然不能做什么改变了，全当给2位赔礼道歉了，不知道2位是否满意？”苏妙琴见他处理得当，又是送礼赔罪，心中对他微微改观，手一招将2件物品拿过来，说道：“还行吧，那我就不客气了。”说着又把2件宝物一股脑的塞到萧逸风手上，说道：“小风，你不是缺法器吗？都给你了。”玄义见状不禁苦笑，故意他本想赠送东西讨好家人，却不料家人将东西全都塞进了旁边的师弟。对了，师姐，你怎么会在这里？师父师娘知道吗？萧逸风不由奇怪地问道。小风，你这是什么意思？我跟娘说出来带你回家吃饭，你不说我都忘了。走吧，再不回去要挨骂了，爹娘2个还在等我们回家吃饭呢。苏妙琴火急火燎地拉着萧逸风就要走。行，你等一下。萧逸风回过身来，冲林思思几人拱拱手，又对玄义道：“逸风谢过玄义师兄主持公道。”逸风先行告辞。你谢他干什么？本来就是他的责任。苏妙琴跑来，双手抱着萧逸风，拖着他就走，手一招，之前打起来时不知道跑哪去的小白跃入他肩膀上。萧逸风苦笑不已，跟他解释人情世故，他却敷衍了事，被他拖着走出方室大门。2人化作一红一蓝2道光冲天而去。玄义出神地站在原地，
看着两人有说有笑离去的身影，不知道在想些什么。无独有偶，林思思也看着他们二人离去的背影，露出黯然的神色。晚上无涯店吃饭时候，林子韵问道：“晴儿，你今天跑哪里去了？怎么没见你踪影？”“没去哪啊，就去后山转了转。”苏妙琴一副乖巧的模样。萧逸风此时才知道这家伙真的是偷偷跑出去的，但他此刻也有把柄落在，但他也不敢戳破此事。更何况苏妙琴的本意也是关心他。哼，你还想瞒我到什么时候？今天我已收到了乾坤殿的来信，你们两个家伙真是不让人省心。林子韵把脸一板说道。两人才知事情已经败露，苏妙琴把脸一垮说道：“娘，那个叫玄逸的家伙真讨厌，居然出卖我们，真是臭不要脸，居然去告状了。此事牵扯到我们问天宗与青山宗，岂可儿戏？他若是敢不跟我们说一声，那倒是真的是胆大包天了。你以为人人像你一样吗？”苏千亿一脸怒容：“爹，我这不是为了给小风出气吗？他们在方氏的时候欺负小风，那个叫玄逸的家伙压根就不理会此事，要不是我去了，小风还不知道被欺负到什么时候呢。你这丫头差点将那青山宗的执事给打死，还说是为了出气。不过看在你没酿成什么大祸，这一次就饶了你。”林子韵不满地说道。萧逸风正想开口替苏妙琴说两句，却不料林子韵把头一转，冲他说道：“小风，你也是在集训时被人欺负了也不说，是不是一点也不把师娘的话放在心上？”“弟子不敢，弟子知道错了，下回不会了。”萧逸风连忙认错。苏妙琴微微一吐香舌，冲萧逸风悄悄做了个鬼脸。萧逸风哭笑不得：“小风，要不这集训还是别去了吧，明天师娘跟你去乾坤殿说一声，我们就不要再去这集训了。”林子韵就是重提。萧逸风连忙说道：“师娘，此事大可不必，有昨天师姐这样一闹，应该没人敢再对我做什么了。哎，这事都怪你师傅。”林子韵白了苏千亿一眼。苏千亿才刚刚起了个头的一通话，全部都被林子韵抢完了，还挨了一顿说。苏千亿一时之间火气不知道该往哪发，只能闷闷的吃闷头吃饭。第二天执勤的时候，当萧逸风来到方氏的时候，早已经有另外一个管事恭敬地对萧逸风说道：“这位小友没必要在此值守了，我们安排了新的活给你。”然后萧逸风就被带去了另一个相当轻松的岗位，是在贵宾楼招待那些贵宾们。此处还有林思思和林密在，因为李丽芳要讨好林思思，所以将她安排在了最轻松的迎宾楼。没想到萧逸风机缘巧合下也被安排了来到此处。林思思看见萧逸风到来，当然是万分开心，而在此地工作也异常轻松，只用在门口查验一下贵宾的身份，看管一下秩序，避免有人惊扰贵宾。晚上换班几人集结在一块，才发现李丽芳今天并没有来，据说是被急去了副队长的职位，正在执法堂思过。而那嚣张跋扈的李元明则更惨，因为引到两宗之间起矛盾，据说被青山中废去了修为，革去所有的职位，被贬到其他地方去了。此时唐培他们看萧逸风的眼神都有些敬畏，没想到萧逸风竟然跟无涯店的店主一家如此熟悉。听昨日那少女的意思，他居然与无涯店店主一家同吃同喝，几乎吃喝都在一块，并不像李丽芳所大肆渲染的萧逸风在无涯店不受待见的情况。在他们这些普通弟子眼里，问天宗一殿之主那种存在，简直是他们高不可攀的存在。时间就这样悄悄流逝得很快，再过半个月，他们就要离开这房室去进行下一次任务。如今没有李丽芳的使坏，萧逸风在这房室倒是越发的如鱼得水，因为苏妙琴那一闹腾，倒是没多少人敢来跟他对着干了，日子倒也过得轻松。因为贵宾楼极少有贵宾来，所以他们的工作都是极为轻松。再加上被安排在这里的都是一些有点背景的弟子，彼此都是彬彬有礼，和睦异常。这一天，他和林思思等被安排在此的执法堂弟子正百无聊赖地坐着聊天的时候，突然被上面的管事通知说，今天会有贵宾前来，让大家打好精神，不要出了岔子。萧逸风正和林思思几人讨论到底是哪里来的贵宾，需要值得管事如此郑重对待。很快萧逸风就知道了来人的庐山真面目。这天中午的时候，一行人整整齐齐排列在大门处等候贵宾到来。几个女子身姿曼妙地走进了贵宾楼，明艳动人，顿时将贵宾楼照得满堂明亮。这些女子每一个都美丽动人，让人看了就挪不开眼睛。其中以领头的那个戴着面纱的女子和队伍末尾的一个身着白衣的女子最美丽动人，夺人眼球。其中那领头的女子，哪怕戴着面纱也掩盖不了她那绝世的姿容，只凭那露出来的一双美目，都已经足以让人恋恋不舍，一见倾心。早已经得到了管事的吩咐，知道是门中的大人物的众人不敢多看，纷纷低下头来。只有萧逸风仍然傻愣愣地看着领头的那女子，一时之间有迷茫、复杂，还有愤愤不平。柳寒烟，你露出个脚趾头我都认得你，更别说只是蒙个面纱。来人乃是刚刚从北地城回来的柳寒烟一行人，他们路上还帮其他店采购了物资，需要做此地将物资交于其他店的人。
一众女子见还有执事弟子敢如此不礼貌地盯着柳寒烟，纷纷向萧逸风望去。广寒店主勿怪，他乃是新来的弟子，不懂事，回头我会责罚他的。那管事被吓了一身冷汗，急忙开口道：要知道广寒仙子最为讨厌别人直勾勾地看着他，自己早已经提示了手下的人，没想到还是有色胆包天的人。众人这才知道领头的仙子竟然是问天宗飞雪殿店主广寒仙子，一时之间不禁为萧逸风捏了一身冷汗。林思思更是顾不得礼数，焦急地拉了拉萧逸风的袖子，萧逸风却仍旧不为所动。柳寒烟也抬头看向萧逸风，只见面前的少年17、18岁模样，但已经长得颇为高大，玉树临风的模样，样子颇为俊秀，倒是让人心生好感。此刻一双如星辰一般的眼中对自己露出复杂的神情，柳寒烟忍不住瞪大了美目，那熟悉的眼眸眼神让他想起了一个人，此刻他越看越觉得熟悉。萧逸风只觉得火气越来越大，竟是一刻也不想在此待下去。他设想过无数个和柳寒烟见面的场景，却没有想到会在此时此刻见到她。这个不守信用的女人，萧逸风见她望来，知她认出了自己，冷哼一声：弟子今天不舒服，有事先行告退。他冲那管事说道，说完不管不顾地掉头往旁边的走道离去。众人没想到他如此胆大包天，竟然敢当众顶撞那广寒仙子，一时间面面相觑。萧逸风，却是柳寒烟见萧逸风竟然要直接走开，还忍不住开口喊道。他这一声倒是把正打算开口说要教训萧逸风的管事又吓出了一身冷汗，还好自己慢了一步。听到柳寒烟熟悉又动听的声音传来，萧逸风顿了一下脚步，却还是没有停留，继续往前走。其他人面面相觑，不知发生了什么事情，一时间大气也不敢喘。看他理也不理自己，柳寒烟一时之间气急，但想了想，这家伙给自己改良的功法还是颇为实用的，而且还是自己不守信用在先。柳寒烟身形鬼魅一般一闪而逝，出现在萧逸风面前，拦住他的去路。不知道广寒仙子，你拦着我这个小小的弟子想干什么？萧逸风被拦住去路，知道自己目前的实力没法绕过他，没好气地问他。看他这一副又气又无奈的样子，柳寒烟心里觉得颇为好笑。你我也算颇为有缘，这个给你，这块盘龙玉佩对你应当颇为有用。柳寒烟手中白光一闪，那重金拍来的龙纹玉佩出现在他手上，递给萧逸风。萧逸风看了看他手上的玉佩，以他的眼力自然看得出此物极为珍贵。你究竟想干什么？萧逸风见他如此模样，还送东西给自己，只觉得黄鼠狼给鸡拜年没安好心，无奈地问道。见他如此模样，柳寒烟只觉得这家伙虽然长大了不少，但感觉还是个小屁孩，把东西硬塞他手上，又忍不住伸手摸摸他的脑袋说道：我只是觉得这东西对你颇有用，才将它买下送你。你都长这么大了，还在生气啊？萧逸风本来听他说专门买给自己的，心中一软，却没想到这女人还动手动脚摸自己脑袋。他猛地抬头，却看他笑眼盈盈，像在哄小孩子一般，气不打一处来。我是你夫君，不是你娃。萧逸风心里怒吼。不需要。萧逸风用力拍开他放在自己头上的手，怒气冲冲把手中的龙纹玉佩丢了回去，大步流星地头也不回地走掉了。柳寒烟没想到他突然发那么大火气，一时间愣在原地，玉佩没接住掉在地上，发出清脆的响声。听到玉佩落地的声音，还有自己拍开他手势后的响声，萧逸风一时之间竟然有点后悔，自己是不是做得过分了？不过还是头也不回地走了。众人只看见柳寒烟的背影和萧逸风转身离去的身影，没人看见柳寒烟的表情，也不敢看。萧逸风走远以后，柳寒烟玉手微招，地上的龙纹玉佩被他吸到手里。他悠悠叹了口气，转身像什么事也没发生一般，面无表情地带着一众弟子进了贵宾楼。只是在路过众人时，轻飘飘的声音传出：今日之事，若让外人知道，我定不轻饶你们。动听却冰冷的声音让所有在场的人心中一寒，纷纷低头称是。那些女弟子和执勤弟子一样，一头雾水，但没想到店主买那极品法器龙纹玉佩，竟然是为了送给那个执勤弟子，而那执勤弟子竟然敢不要，还丢了那玉佩。最为不可思议的是，店主竟然还没有生气，一时之间脑袋嗡嗡嗡地，不敢猜测那少年弟子与店主的关系，只觉得自己脑子不够用了。一路御剑回到无涯殿，回到自己的慧心小院中，萧逸风想修炼，却静不下心来，叹了口气，干脆躺在修炼的玉床上，看着天花板的太极图和周天星辰图，傻乎乎的发呆。柳寒烟，你究竟想干什么？时光悠悠，很快3年一转而逝，如今已经是萧逸风在无涯殿的第8个年头了。他今年已经18岁了，相貌和身子彻底长开了去，越发玉树临风。萧逸风此时借助着无数灵石的堆积，犹如破竹一般，已经到了炼气9层，进入了一个瓶颈期。
他这后劲十足的修炼速度，倒是让苏千义夫妇大为吃惊，担心他一味追求速度，根基打得不牢固，多次提醒他需要压制修为，避免根基浮动。但萧一峰哪里肯听，更何况自己的根基自己再清楚不过了，简直是牢不可破，稳若泰山。而今天正是萧一峰他们集训结束的日子，今天所有参加集训的弟子都聚集在当萧一峰他们入门时所在的广场。萧一峰轻车熟路的找到自己所在的小队。萧师兄，萧师弟，你来了。林思思几人热情的跟萧一峰打过招呼。萧一峰与众人打过招呼，就言笑晏晏的跟林思思几人攀谈起来。这2年长开了的不只有他，林思思也出落得越发水灵。队伍中除了唐培还在炼气大圆满，其他人都有进步。平时是不愧是真传弟子，已经到了炼气第8层瓶颈了，离炼气9层差一层薄膜。唐培和林密几人这几年对自己极为热心，原因无他，这3年来自从有了苏妙琴闹腾在前，再加上柳寒烟的一波莫名其妙的送礼，这几个人估计觉得自己恐怕是某一个大佬的后代，所以极尽巴结之能事。林密和唐培还好，但朱明此人自己早已见过他见风使舵的样子，所以这几年对他颇为冷淡。他也不以为然，脸皮薄厚。广场上大家都在尽情的攀谈着，个别女子还依依不舍，因为过了今天以后，大家将会回到自己的店内，今后就难以像以往这3年之间这样亲密无间的在一块了。萧师兄，时间过得真快啊，一转眼我们都一起3年了，这转眼就要分开了，还真舍不得呢。林思思明显也是个多愁善感的人，此刻微红了眼睛。萧一峰就没有他这般多愁善感，闻言只是笑笑说道：以后大家还会再见面的，又不是你生离死别，有什么好难过的？对啊，你要是想你萧师兄了，你就直接到他无涯店去找他，他肯定会乐呵呵的上来找你呢。林密在一旁打趣道：林姐姐，你又来笑话我，你小心我以后不理你了。在一起几年，林思思也了解他们，佯怒道：别啊，人家虽然没有你家萧哥哥那么好，但好歹也跟你在一块几年，不要这么无情嘛，林妹妹。林密依旧不依不饶的打趣道，把林思思羞得满脸通红，用力一跺脚，撇头到一边说道：我不理你了。哈哈哈，说得对，林师妹，你可不要忘了队长我。唐培也在一旁笑道，自从他知道了萧一峰的厚重的背景以后，再敢打萧一峰的主意，反倒跟他表面上看上去一样爽朗起来。讨厌你们，怎么连队长你也来开我玩笑了？林思思道：萧师弟，最近我听到一个消息，据说那李立方近来已经筑基成功了，他早在2年前已经被放了出来，重新加入了队伍，只是与我们不在同一个队伍而已。唐培顿了顿，才带了些艳羡说道：而且据说他在半年前筑基成功了，此次大会他应该也会来，你要小心一点，这不能不让他羡慕，因为这么多年来他还是在炼气大圆满，突破还失败了一次。萧一峰闻言略微一沉吟，微微一笑道：这次大会他也会来，那倒是挺好的，谢谢队长的提醒。听到李立方筑基成功的消息，萧一峰大为开心，并不是因为他跟李立方有多好的感情，而是因为他心中有个计划，如今倒是可以派上用场了。片刻后，闹哄哄的人群安静下来，集体转身肃立，望向高台之上。10余道各色长虹掠过天空，落在高台之上。高台之上出现了10几个身影，其中9人入座早已经准备还的椅子中，却是问天宗的诸位店主都齐齐到来。因为一般而言，各店都会有弟子在此时进行集训，哪怕是萧一峰所在的无涯店也是一样。但是因为萧一峰所在的无涯店都是普通弟子，所以往年苏千义都回不过来，不过今年却因为出了萧一峰这个特例而被迫前来。与他一同前来的还有林子韵，以及跟在他身后出来见见世面的苏妙琴。2人都站在苏千义身后，苏妙琴闪亮的大眼睛到处找着什么东西。站在广陵真人后的玄义见苏妙琴到来，热情的上去与苏妙琴打招呼，2人攀谈起来。虽然2人相识的时候并不愉快，但玄义自从见了苏妙琴以后就被深深吸引，3天2头找借口到无涯店去献殷勤。他人长得俊朗，又颇识大体，谈笑风趣，很快获得了苏妙琴的改观。想来这也是特别的缘分吧。上一世能成为道侣的人，彼此必定有什么吸引的地方。如今2人逐渐熟络了起来，林子韵没说什么，顺其自然。倒是苏千义到处给玄一下绊子，可能是老丈人对未来女婿的天生敌意吧。对此萧一峰倒没什么，平心而论，玄义此人不论是天赋修为还是本领，都还是配得上师姐的。而没有戴着面纱的柳寒烟也出现在高台之上，吸引了一众弟子的目光。弟子恭迎宗主与各位店主。所有弟子齐齐向高台之上的各位店主行礼。都起来吧，今天是我问天宗1年1度的弟子集训结束日，今日之后，尔等就当是可独当一面的优秀弟子了。在集训之后，尔等就可以自行下山行走天下，扬我问天宗的威名。做事的行为准则，仙风道骨的广陵真人说道。问天宗有个传统，
在经过集训之后，就可以相当于获得了下山的资格。不过一般而言，比较少有弟子只会立即下山。身材枯瘦的广威道人站起来说道：“我乃广乾坤殿广威真人，我问天宗门人弟子下山之后，应当恪守我宗旨，行为作风不得有损我问天宗威名。各位弟子下山以后，不得恃强凌弱，欺负弱小，不得与邪门歪道同流合污。”他洋洋洒洒地说了一大堆，困意。只因乾坤殿殿主广威真人乃是管理执法堂的，出了名的铁面无私，一旦被他抓住，那可是脱皮掉骨的。好不容易熬到他把话语说完，众弟子长出一口气。接下来就是安排门下弟子给这次集训3年中表现优异的弟子奖赏。第1名的奖赏是1件下品法器，第2名到第10名都是极品灵器。由此也可看得出问天宗的财大气粗。在此界中，除了一些罕见的神器，就是仙器、法器、灵器。除了神器外，每众又分为极品、上中下4等。一个炼气期和筑基期弟子能拥有极品灵器，在修仙界中也算是极为罕有了。像苏妙琴那等仙2代当然另当别论，哪怕玄逸送出的也只是2件中品法器，可想而知手持下品仙器的苏妙琴有多富有了。这个奖赏倒是跟萧逸峰他们没有半毛钱关系，因为他们小队人又少，而且成绩实在是不理想，所以就只能羡慕的看着人家。萧逸峰倒是无所谓，这一世他当公主陪读，倒是蹭了不少宝贝。就玄逸那天送的，就又收获2件中品法器，若不是自己不要，那个极品法器龙纹玉佩也是他的。高台之上，百无聊赖的众真人，没想到居然还能再次见到千亿师弟，怎么今年千亿师弟居然有兴趣来此？我记得往年你没兴趣过来啊。广威真人开口道：“怎么，我参加完弟子的结训仪式还不给了？这地方我无涯殿还不能来了不成？”苏千亿也不甘示弱的回道：“哦，难道今年你们也有弟子参加集训吗？”广威真人微微一愣问道：“还不是当年你们硬塞给我的那个弟子，说起来还得谢谢你们呢。”苏千一皮笑肉，不笑的说道。其余一众真人皆是愣了一下，瞬间就想起了当年自己等人硬塞给他一个丁下资质的弟子，纷纷掐指一算，如今才不过了8年，他竟然已经能够结训了，那岂不是入门5年就已经炼气7层，如此资质已经可以比拟乙等的弟子了。看来千亿师弟，你倒是对他下了一番栽培啊。广威真人不禁考虑到，是不是苏千亿为了让自己难堪，对这弟子大费功夫。哈哈，我当年早就说了，虽然资质重要，但我被修道中人运道也是极为重要的。这弟子看来鸿福齐天啊！见2人火药味渐浓，广灵真人急忙打呵呵说道：“还行，也不过是炼气9层罢了。”苏千亿有点得意洋洋的说道：“不过是炼气9层，当年与他一同进入我门下的叶九思3年前已经炼气大圆满了，年前回山已经天道筑基成功了呢。”广威真人摸了摸自己的长须，一脸得意的说道：“不过是筑基成功，多大的事，再过2年小峰也能筑基成功的。”却是苏妙琴不服气的说道：“晴儿，不得无礼！”他旁边的林子韵连忙拉住了他。广威真人倒是没跟他一般计较，只是目光看向下方，只见此时颁奖奖赏已经结束。一般来说，这个环节是为了让弟子们之间切磋一下，试一下道法的高低，或者是在集训当中有仇怨的，也会让他们在此时一并了结。广场内的弟子站于广场4面8方，广场中央突然下陷，众弟子所在的地方也被延伸拉远。这巨大的广场居然在悄然变形，一个巨大的圆形石台从天上落下，漂浮于广场的半空之中，却是用来决斗的阵台，上面流转着各色的防御法阵。林思思等人正一脸惊叹地看着这广场发生了变化，却听身边的萧逸峰说道：“几位在此闲聊，我去就来。”而后他化作一道蓝光，掠向那突然落下的决斗阵台之内，稳稳地站定，一甩袖子，配上他本就帅气的脸庞，好一派玉树临风之姿。无涯殿弟子萧逸峰向赤云殿李立方挑战，据说李师兄已经筑基，不知道可否不吝赐教。他朗声开口道。林思思等人没想到萧逸峰竟然会突然上台挑战成功筑基的李立方，几人面面相觑，而普通弟子则看热闹不嫌事大地爆发出热烈的呼声。一道黄光掠上高台，正是一脸阴郁的李立方。几年不见，他显得更为阴沉了，脸上瘦了不少，更加让他尖嘴猴塞了起来。此刻他眼露寒光，冷声道：“我没有去找你，你倒自己找上门来了。萧师弟，你哪来的自信，以炼气9层挑战我筑基？不过你自己送上来，我倒不好拒绝。”说罢的意了，哈哈大笑起来。台下的众弟子这才发现萧逸峰竟然只有炼气9层，而他挑战的李立方居然是筑基期，不由纳闷，这萧逸峰凭什么挑战筑基期弟子？在高台之上，苏千一拍椅子怒道：“这小子到底想干什么？简直是胡闹！”他旁边的广威真人则一脸笑意说道：“
你这弟子倒有勇气，难道认为自己是天才横溢的弟子，能以下克上？说不定还真被他做成了呢。哈哈，估摸着他自己都觉得不可信，说着说着就笑了起来。其他几位真人文人也纷纷摇了摇头，大为不看好他。以下克上这种事情并不是少见，而是非常常见，但在炼气期，跨越一个境界都还是相当困难的，因为此时只是一层突破，各种不同级别突破造成的差距还未凸显。千叶，你先别急，小峰这孩子，你也知道他性格，从来不做没有把握的事情。林子韵开口说道。台下的弟子且慢动手，待我发令方可动手。广为真人朝台下喊道。台上准备动手的两人不知道发生什么，只好停下。广为真人转过身对林子韵笑道：听林仙子所说，你是看好你这位弟子了，那不妨我们来赌上一把如何？若你这位弟子赢了，我将送与你这弟子一柄中品仙剑，而如果是你这位弟子输了，林仙子只需给我3块洛书府的神卷即可。这笔交易极为划算，因为洛书府的神券的作用就是用来观摩壮大神识，并不算特别珍贵，比起上一柄中品仙剑简直是不值一提。广为真人此举是为了打压一下苏千亿，至于赢得什么倒是不是很看重。林子韵脸色为难地看向苏千亿，苏千亿冷哼一声，他一向注重面子，怒道：赌就赌，我还怕你不成？此事我也颇为感兴趣，两位介不介意我也小赌上一把？我拿这一块极品法器龙纹玉佩做天头，你若输了给我一块神卷即可。说话的却是柳寒烟，他也做出一副颇感兴致的样子，手中的拿出一块龙纹玉佩。苏千亿脸色越发难看，冷哼一声，没想到广寒师姐你也有兴趣，既然如此，我便一并接下，又如何？见白云真人跃跃欲试想要开口，广陵真人咳嗽一声，示意他们有些过了，其余真人才收了嘴。只是苏千亿又岂会不知道他们的小动作，脸色微微发青。广为真人见目的已经达到，朝下方的比武台说道：你们可以开始了，记得不可伤人性命，点到为止。萧逸风和李立方两人乃知道上面的弯弯绕绕，正纳闷着呢，听到可以开始了，都松了一口气。萧逸风是担心自己会被师父师娘拦下，而同样的李立方也有同样的担心，因此得到能够动手的消息时，狞笑道：萧师弟，你做好准备了吗？我可不会手下留情。萧逸风也冷冷一笑，说道：这句话应当我问你才对，李师兄，只要你能接下我一剑后还能站着，这场决斗算我输。台上台下一阵哗然，众人没想到处于劣势一方的萧逸风竟然如此嚣张，主动画下道来，竟然要在一招之内秒掉李立方，简直是痴人说梦话。台上苏千亿的脸色已经不难看了，大为光火，这个不知天高地厚的小子。小风加油！苏妙清在台上大喊道，吸引了无数年轻弟子的目光，都为她的美丽而惊艳。萧逸风微微一笑，持剑而立，看着玉树临风，脉象极好，与李立方形成了鲜明的对比。李立方眼中几乎喷出极度憋屈的怒火，大喊道：小子你找死！萧逸风也不再多废话，冷道：接招吧，天诛剑气！随后双手握住手中林子运送的长剑，重重插进地中，地上瞬间激发出一个巨大的剑阵，笼罩了半个场地。萧逸风飞身而起，悬于半空中，目光如电，长发飞扬，无数剑气从他身下脚下的剑阵里面升起，冲天而上，犹同一条倒挂的瀑布一般。那一把把红色的剑影在半空中拐了个弯，而后从天而落，与暴雨一般向李立方倾泻而去。李立方被他这一剑吓了一大跳，没想到这小子竟然能够瞬发这种级别的招数，而且那剑雨连绵不绝，仿佛无穷无尽一般，将整个阵台迅速覆盖。他的反应不可谓不快，他迅速地将手中长剑舞成一团护住自己，而后一脚踩进了地下，从地下升起一道巨大的土墙护在他身前，同时地上蔓延出无数的藤蔓，将他牢牢护住。他竟是土木双修的修士，他本想熬过这一招之后再去找萧逸风算账，因为这种威力巨大的招式不会太过持久，但没想到这一招仿佛无穷无尽，暴雨一样连绵不绝，将他牢牢困于原地，只能疲于应付。场上的各位真人何等眼力，都露出来诧异的神色。因为这天诛剑气虽然威力极大，但缺点是施展太慢，剑气数量少，而且攻击时间短，落下几轮之后就会消失，所以成为鸡肋一般存在。哪有像萧逸风这般一剑插入，马上就无数剑气飞出，如同瞬发一般，而且无穷无尽，让人疲于应付。李立方此时极为憋屈，因为他根本挪动不了身体，只能疲于应付越来越多的剑气。这样的情况让他体内的真元被耗得七七八八，萧逸风这一剑仿佛就没有个尽头一般。耳边所听到的都是落剑的声音，地面被轰得尘土飞扬，眼前除了红色的剑光，什么都看不见。他尝试爆发绝技破开剑雨，但却于事无补，很快就被更多的剑影淹没。众人这才明白这就是萧逸风的一剑，
而他这一剑仿佛无穷无尽，剑雨的频率越来越快，越来越多。李立方在疲于奔命后，终于被剑气戳破他的防护，倾泻在他身上，将他刺得鲜血淋漓。好在场边有长老及时出手，等灰尘落尽，萧逸风也将剑气收起。此时李立方如同死狗一般瘫软在地上，全身鲜血淋淋，只能勉强看出个人样。李师兄，你败了。萧逸风潇洒的将剑收到身后，飘然落地，好像什么事情也没发生过一般，风姿卓越，与李立方形成鲜明对比，仿佛他才是筑基期一样。而后他紧闭双目，仿佛在思考些什么。他身上的出现了一股气息玄妙的气息，仿佛在与天地共鸣一般。而后气息突然增强，一股强大的气息从他身上散发出来。在场众人竟然发现他突然从炼气9层突破到了炼气大圆满，而且气息浑然一体，圆润自然，仿佛突破了无数年一般，毫无强行突破的感觉。这就是萧逸风的计划，他有一种秘法为破心，类似佛门高僧立下宏愿一般，越是难以达成的愿望，获得的天道奖励就越为丰厚。而他立下的宏愿就是打败自己的敌人，而且是干脆利落的打败比自己强大的李立方，让自己念头通达，最终形成突破。但此秘法也有局限性，就是每一个阶段只能使用一次，而且你内心当中的执念越深，获得的奖励就越为强大。萧逸风对李立方的恨意只能说一般般，因此只能借来临时突破一层。本来他就处于瓶颈，借此秘法自然是水到渠成。台下爆发出震天动地的欢呼声，所有人都被萧逸风毫无美感却暴力至极的剑气暴雨给征服，又为他战后突破所赞叹。特别是很多女弟子都被他的风采所迷，美目异彩连连，个别还尖叫了起来。一时之间场面混乱不堪，所有人都没想到萧逸风竟然真能够以下克上，迅速的将李立方干脆利落的打败，而且在战后居然完成了突破，就更匪夷所思。萧逸风目的达成，潇洒的向台下众人拱了拱手，正打算飘然飞回场外的时候，高台之上传来声音，萧逸风上前讲话。他不明所以，飞跃上高台，来到宽阔的太极殿门前，扫了一眼后，不卑不亢行礼道：无涯殿弟子萧逸风见过宗主与各位殿主，免礼了。我且问你，我们几位都很好奇，你这天诛剑气为何能够瞬发？而后仿佛无穷无尽般连绵不绝。广陵真人略微一沉吟询问道。萧逸风的突破对他们来说只是小事，他们真正感兴趣的是萧逸风所用的诡异天诛剑气。萧逸风看了看苏千亿，面露难色。苏千亿道：小风，你尽管说，在座的都是得道高人，不会白白让你贡献你的绝技，你若讲得好，宗门不会亏待你的。一旁的广陵真人脸色一僵，然后点头道：正是此理。萧逸风想要的正是这个，天既然敢使用出这种招数，自然就准备好了应付他们的说辞。宗主勿怪，弟子并非此意，而是弟子担心说了也无法复制，耽误了各位的时间，这一招是我自创的。宗主与各位殿主请看。说着便将自己手中的长剑往前一伸，递了上去。几位殿主和后面的弟子都好奇地看过去，只见火红的剑身上面布满了密密麻麻的红色符文。当看见此时符文上仍不断流转的灵力，所有人就瞬间就明白了萧逸风之所以能瞬发的原因。他竟是将法阵事先刻画在剑身上，再借助将剑插入大地的一瞬，将剑身上的法阵给瞬间铺展开来。原理与符箓相同，但由于材质的问题，在刻画完成之后不能中断灵力的灌输，也就需要你无时无刻向这法阵中输入微弱的灵力，维持它的存在。这需要细致入微的灵力控制，一旦用力过猛，这脆弱的法阵就没了。而且在铺展法阵之时更要小心谨慎，不然就会毁于一旦。而萧逸风他竟然能够在剑插入的一瞬间将法阵扩展开来，这份控制力简直匪夷所思。好一番匪夷所思的想法，这天马行空的想法倒是给了我极大的启发。你这个悟性倒是不错，那你是怎么做到让剑气持续不断的呢？广陵真人笑道：这里是弟子的一个天赋，弟子能一心数用，就像凡人中的左右手互搏一般，也就是我在维持原有法阵的同时，还在构筑另外一个法阵，只要我法阵布置得够快，便能连绵不断激发无数法阵。萧逸风说道。闻言，包括苏千亿等人在内的所有人纷纷动容。本来觉得他的灵力控制已经够不可思议，没想到他神魂竟然强大至此，还能同时细致入微地操纵好几个法阵，以如此恐怖的速度激发法阵。这样看来，他体内的真元在炼气期简直浑厚的吓人。众真人纷纷对这个异想天开又根基结实的弟子刮目相看，其中白云真人极为痛心。这个弟子本应在自己丹顶殿的，这份控制力和天生神识，简直就是为自己丹顶殿而生，没想到当年却被自己推了出去。苏千亿感觉这个小子没白费自己培养，脸上大大有光。问询了一通，只有刻画法阵能用，且需要极其强大的神魂支持和细致入微的能力操纵，一般弟子估计是难以适用。不过
对于修为高天资高的弟子倒是意外之喜。颇为满意的广陵真人毫不吝啬地道：“好，这刻画秘法倒是颇为实用，倒是值得一件仙器。既然你已经有了一把中品仙剑，那我也就再送你一件中品飞行仙器吧。”一件披风出现在他手上，递给了萧逸风。萧逸风闻言一愣，中品仙剑，自己有这东西？此时林子韵见冲他眨了眨眼睛，瞬间反应过来，行礼谢过广陵真人。广陵真人点了点头道：“你退下吧。”萧逸风应了一声，就行礼告退。从头到尾他都没看过柳寒烟一眼。而苏妙琴见萧逸风走了，看没人留意自己，也悄悄跟着萧逸风飞了下去。林子韵见壮气不打一处来，心中暗骂：这丫头越来越放肆了。此时对战台上已经有其他人在打斗着，不过也萧逸风、朱玉在前，其他人看的倒是索然无味。虽然精彩，却都没有萧逸风所展示出来的那种震撼人心碾压性。萧逸风走后，苏千意一脸笑呵呵的，红光满面。萧逸风给他大长面子，让他心情十分愉快。他乐呵呵冲广威真人说道：“我替我那猎徒谢过广威师兄和广寒师姐赐宝了。”广威真人冷哼一声，丢过去一把火红长剑。他倒看出萧逸风用的火属性功法没有刻意给其他属性仙剑，输得起。柳寒烟脸上不见任何形色，平平淡淡的将那龙纹玉佩无误的了过去，还含笑点了点头，倒让苏千意丈二和尚摸不着头脑。站在他身后的弟子出没倒是明白，师傅这是故意将那龙纹玉佩输出去的。师傅对那弟子真好，只是师傅为何如此笃定他会赢呢？你这弟子虽然不错，可惜2年后的真武比试，你大概是指望不上了。广微笑呵呵道。苏千意被他戳中痛处，皮笑肉不笑道：“谁知道呢？”萧逸风本想回来之后再回去找林思思他们，却不料苏妙琴也跟了下来。见他的小脸一脸跃跃欲试，想要到处逛逛的想法，知道他今天出来也是求了师傅师娘很久，心中一软，便笑着带着他到处逛，与他一起走了。远方人群中看着这一幕的林思思，眼神不禁暗淡了下来。旁边的林密叹了口气，轻轻拍了拍他的肩，说道：“林师妹，不要唉声叹气的，你跟他同样是真传弟子，你还是有机会的。”林思思摇了摇头说道：“谢谢师姐关心，我没事。”林密见状也不知该说些什么，因为平心而论，换自己是男的，估计也会选那个美丽又高贵的小公主吧。没事，起码你有一个地方胜过他的。林密坏笑着看了看林思思胸前，把林思思羞得追着他打，倒是忘记了之前的不快。陪着苏妙秦风玩了一天，萧逸风只觉得浑身疲惫。这天晚上恰逢无涯殿众弟子聚餐之时，一众师兄都知道萧逸风以下课上和战后突破的光辉事迹，纷纷拿他开玩笑，倒把萧逸风弄得哭笑不得，只得连连求饶。很快苏千意一家到来，众师兄师姐才饶了萧逸风。却见苏千意脸色凝重，沉声说道：“小风，你跟为师说实话，你从哪里学来的刻画之术？这真的是你所创？”萧逸风见师傅脸色如此阴沉，顿时吓了一跳，连忙说道：“回禀师傅，此术的确是弟子所创，不敢有任何隐瞒。”“那你为什么不先跟我们说，导致宝术外流？”苏千意问道。萧逸风只得说道：“因为我觉得此术不算什么宝术，而且自觉除了自己，其他人无法发挥此术的威力。弟子知错，愿受责罚。”苏千意冷哼道：“若此术只在我无涯殿中流传，必然可以让其他殿的人望尘莫及。你导致了我殿错过了强大的机会，你可知道？”林子韵突然想起一事，忙打圆场说道：“这不关小风事，其实小风有跟我说过此术，只是我觉得太过匪夷所思，我试了试，成功率极低，就没当一回事。是我的错。”苏妙琴在一旁也帮忙说道：“对啊，爹，小风也有跟我说这个术法。”苏千意目瞪口呆，感情就自己不知道？你们居然使宝术外显，哪怕成功率再低，也不失为一种秘术。你们，哎！苏千意气道。萧逸风连忙笑道：“师傅，其实弟子还留了一手，我没有告诉他们诀窍，这是我最近才领悟到的，那就是用血液来刻画，因为同流，所以维持灵力极为容易。”苏千意愣了一下，细细想了想，眼睛一亮，拍手道：“此法甚妙。”然后他目视众人说道：“此法尔等不能外传，让他成为我殿中真传弟子的秘法。若让我发现谁将他说了出去，休怪为师不客气。”众弟子见他说的严肃，急忙纷纷称是。其实此法并非萧逸风所创，而是后世100年后一个隐居的阵法高人所创。萧逸风之所以将他说出来，作为任何事物的始祖，都会得到天道的馈赠，流传的越广，就会得到天道的认可，增加自身的气运。如今他再次说出此话，已经感觉到有一股若有若无的玄妙气息缠绕在自己身上。见众弟子答应的爽快，苏千意的脸色才平静下来。师兄弟们都纷纷放松下来，向天哥笑道：“
没想到小风你后来居上，居然这么快就突破了炼气大圆满，没有辜负师兄的栽培。其他师兄弟们也纷纷祝贺。程远星更是调笑道：没想到你这铁树千年不开花，一开花就结果了。众人哄堂大笑，把萧逸风都笑不好意思了。师兄们师姐们纷纷打趣，让萧逸风教教他们，怎么一下子突破那么快。萧逸风怎么可能说得出个所以然来，总不能说天天拿极品灵石修炼吧。苏妙琴笑着拍了萧逸风脑袋一下，笑道：可以啊，小风，看不出来你还是个天才。不知不觉你都已经快追上师姐我了，再过2年岂不是要超越我了？萧逸风连说不敢，只是侥幸。众人在轰然大笑。林子韵也颇有感触，笑道：小风你入门已经8年了吧，没想到你最后一个入门，却后来居上，修炼到了炼气大圆满，你切不可骄傲，不能懈怠了修行。萧逸风连忙称是。林子韵继而脸色一板，提高音量道：先是晴儿，而后是小风，都后来居上，而你们有些做师兄师姐的，一个个还在原地踏步，你们好意思吗？众师兄弟们纷纷说以后一定会加倍努力，不让师父师娘失望。苏千意看了看萧逸风，见他脸带笑意，忍不住泼冷水说道：小风，你是真的以为你能跟筑基期一较高下，甚至秒杀？萧逸风忙把笑容一收，说道：弟子不敢，弟子当然知道自己有取巧的成分，更因为那李立方乃是人道筑基，才如此轻松。苏千意见他没有太过飘飘然，脸色好看几分，沉声说道：你知道天道筑基与人道筑基之间的鸿沟就好，你今天若是碰上天道筑基，也还不够人家一个手指捏的，下次不可再如此拖打。小风，要是你碰上师姐我，保证把你打得落花流水。苏妙琴笑道：你还不如小风呢，你这丫头连自己灵力都控制不了，亏你还是得天道筑基。林子韵摇了摇头道。苏妙琴把嘴一嘟，显然极为不认同。萧逸风沉思一会，抬头认真道：弟子明白自己实力不足，弟子虽然不才，也愿在真武排序中为师父师娘争光。他顿了顿，开口道：弟子有一事相求，如今弟子侥幸炼气圆满，想跟师父师娘告假一段时间，容弟子下山游历开阔眼界，寻找合适契合自己的法宝，同时寻求机遇突破筑基期。闻言满座皆惊，虽然暗问天宗旧例，集训圆满结束的弟子便可下山游历天下，但如今距离真武会武不过2年，更何况萧逸风虽然已经成长了不少，但在众人眼中还是那个刚刚上山的小师弟，没人料到他会主动提出下山游历。像苏妙琴虽然早已经筑基了，由于年龄较小，加上父母为无涯殿殿主，不缺法宝仙兵，自然没必要下山游历，也没人多说什么。苏千意不要自己训诫他，居然让他领悟到这等意思。闻言摆了摆手，说道：小风，你还小，虽然已经炼气大圆满了，但是根基尚浅薄，但是还是不急着下山游历，再过几年吧。林子韵也笑了笑道：是啊，小风，不急着这一时半会，会武之事还有你师兄师姐他们呢。萧逸风定定看了看师父师娘，回想起上一世无涯殿一脉日渐式微，师父师娘修行虽高，却时常因为门下弟子被各位殿主讥笑。师父羽化仙去之后，无涯殿一脉马上分崩离析，永无翻身之日。如今沉沉重担都压在师父师娘肩上，往事历历在目，回想起师父师娘的关爱，自己怎么忍心让无涯殿覆灭？萧逸风默默离开座位，走到苏千意和林子韵座位前，突然跪在苏千意和林子韵2人面前，把2人吓了一跳。林子韵忙起身道：小风，你这是做什么？快起来！说罢便要去搀扶他起来。其他师兄师姐也被他这一举动搞懵了，各站起来不知所措。只听萧逸风低头说道：师父师娘，弟子虽然本领低微，却也有心为师父师娘分忧，为无涯殿出一份力。弟子本就出生草根，承蒙师父师娘收留，才得以苟活，没有一刻不想着回报师父师娘的大恩。他语气哽咽道：如今真武排序即将到来，弟子若侥幸可以筑基，不愿错过此次，只求此次能在真武排序中为师父师娘争光，求师父师娘成全。林子韵见他态度诚恳又决绝，一时又是感动又是心疼。自己虽然对他视若己出，但苏千意对他可并不算太好，没想到他却牢牢记住自己2人的恩情。他连忙道：小风，你快起来吧，你还小，无涯殿还有师兄师姐，要为无涯殿争光也不急于这一时。法宝神兵，我们无涯殿虽然不多，还是有些的。其他师兄也纷纷称是，向天哥也劝道：是啊，小风，你还小，这天他下来还有师兄师姐们顶着呢。是啊，小风，你快起来，别急着下山，什么玄义，到时候有师姐我一个打他几个。苏妙琴也劝道，但萧逸风不为所动，还是跪地上一动不动。突然听到苏千意冷哼一声，冷声道：萧逸风，你是不是觉得自己到了炼气大圆满了不起了，觉得你的师兄师姐都是庸才废物了？我无涯殿
就你一人可以肩扛为无涯殿争光的重任了。”这一顶大帽子扣下来，萧一峰吓了一跳，忙说：“弟子不敢，师兄师姐一个个本事自然胜我无数，弟子这微末的本事自己清楚。”他犹豫了一下，还是坚定说道：“只是师父师娘的大恩，弟子无以为报。师父师娘本领通天，弟子帮不上师父师娘什么忙，在真武排序上取得好名次，是弟子唯一能想到的了，求师父成全。”苏千义脸上看他这有米不进的样子，忍不住气打一处来，气道：“好啊，小风，看来你翅膀硬了，会飞了。既然你心意已决，为师也不拦你，省得你说我阻拦你大放异彩。”他停了一下，怒道：“哼，你过2天收拾收拾东西下山去吧，别误了，在真武排序之前回来就可以了。为师倒看你到时候怎么给我争光，还跪着干什么？还要我扶你起来吗？”苏千义说完，袖子一甩，坐回位置上。萧一峰喜道：“谢师傅成全，弟子一定不会让师傅失望。”说罢重重磕了一个头。苏千义却是冷哼一声。林子韵苦笑着看了看丈夫，知道他不会改变主意了，柔声道：“快起来吧。”只是萧一峰刚刚站起，就听苏妙琴就嚷嚷道：“爹娘，小峰可以下山，我也要下山游历。”胡闹！只见啪一声，苏千义竟然一巴掌将椅子扶手给拍断了，一张白皙的脸涨得铁青，怒目瞪着苏妙琴。苏妙琴从来没见苏千义生那么大气，吓了一跳，嘴一咬，还想说什么。林子韵连忙拉着了女儿，怕她再说什么，说道：“晴儿，别闹，能知道你舍不得小峰，不要再胡闹，惹你爹生气了。不去就不去，你们就一辈子把我绑山上吧。”苏妙琴说完，掉头就跑了出去。林子韵闻言一惊，看着自己丈夫，却看他面无表情，目光阴沉如水，想来是真生气了。她心中不禁忧心起来，还是叹了口气追了出去。这边始作俑者萧一峰和一众师兄站也不是，坐也不是，尴尬的处在原地。还是苏千义冷着张脸说道：“都站着干什么？坐，吃饭。”众人大气也不敢喘，忙坐下来，一顿饭吃得有如嚼蜡，坐得如坐针毡。另一边林子韵追到了后院假山处，见女儿在凉亭内呆呆坐着看月，轻轻走过去，看见母亲的身影，苏妙琴那绷着的脸慢慢垮了下来，一脸委屈，泪水在眼里打转，把林子韵看得心疼极了，忙拉入怀里面安慰。林子韵摸了摸女儿的头，劝道：“晴儿，别怪你爹，爹娘也就是怕你一个女孩子家，你还小，自己下山不安全，外面世道乱，凭什么小峰和师兄师姐们能去？小峰不比我还小吗？又是你说的，谁说女子不如男？”苏妙琴嘴一瘪，不服气道。林子韵一时之间竟然无言以对。半晌，林子韵道：“小峰是寻求自己突破筑基的机遇，寻找自己的法宝，你别胡闹了，娘答应你，等真武排序以后，娘会让你下山游历，到时候你爹那边娘来说服他。”苏妙琴闻言抬头看着林子韵，喜道：“娘，你可不准骗我，不然我再也不理你了。”林子韵无奈笑道：“娘什么时候骗过你？”苏妙琴一把抱住林子韵，喊道：“娘最好了。”林子韵见哄好了女儿，也如释重负，轻轻揽住女儿，嘴角带笑，却也因此她没有看见抱着她的苏妙琴眼里的狡黠。自从那日以后，萧一峰依旧是照常作息，只是多了一个交接任务，找各位师兄师姐学习问天宗的各种道法。而苏千义父女两人都是倔脾气，这2天两人谁也不理谁，饭桌上气氛异常焦灼，萧一峰打趣逗弄都没法缓解。而林子韵也趁平常教导的时候，多给萧一峰传授了些问天宗秘法道法，用来应付下山以后要面对的种种情况，还把问天9卷的后面几层都传授给了萧一峰。这些年一直是各位师兄师姐教导萧一峰2人，他除了琴棋书画以及修炼方面的教导，并未接触萧一峰道法。而萧一峰的悟性也让林子韵大为吃惊，没想到他在道法一方面如此高造诣。这个所谓丁下资质的弟子，居然种种神通秘法一次就能初步掌握，一点就通，如此悟性让林子韵大为赞叹。这自然是萧一峰本身悟性不低，而且有部分道法是他本来就会的。上一世柳寒烟可没对他藏着掖着，虽然无涯殿与飞雪殿道法有些许差异，但归根结底还是他3教合一，眼光和眼界并不比林子韵低，学习道法自然如有神助。萧一峰白天忙着学习各种道术秘法，闲暇时候就收拾东西。2天时间转眼即逝，明日一早，萧一峰就要离山了。这天晚上，萧一峰一个人在收拾包裹，各个师兄们给的乱七八糟的东西一大堆，萧一峰也不嫌烦，一个个收入储物戒中。小月因为萧一峰要离去而闷闷不乐，一言不发，低头帮萧一峰收拾着各种各样的生活杂物。萧一峰笑着说道：“小月，我走了以后，你在这里老实点，别乱跑了，惹祸了可没我帮你兜底了。不过你可以去找师娘和师兄，有人欺负你了就告诉他们。”小月把脑袋一别，有点生气的样子，只是红红的眼睛出卖了他。他紧咬红唇道：“谁惹过祸了呢？我没有惹过祸，
不像某个可能柴米油盐都分不清的家伙，在外面饿死你最好。萧一峰看见小月闷闷不乐的样子，忍不住叹了口气。你有没有什么想要跟你凡俗的父母说的？我路过你渊海国的时候，可以帮你带过去。小月张了张嘴，想说些什么，却还是摇了摇头说道：先凡有别，你若是去到我渊海国，我等一下给你个信物，你若路过，帮我带封信给我母后即可。萧一峰看了看他，重重的点了点头，道：若我回来，我会带一株你渊海国的海灵花回来给你。小月姐姐，你多珍重。萧老头，你也是，在外面多保重，回来了，姐姐给你洗澡。小月大声说道，然后逃也似的回房去了。萧一峰闻言哭笑不得，摇了摇头，转身上了楼，坐到桌前，给自己倒了一杯茶，喝了一口温热的茶水，看着高悬天际的明月，想到马上要离山，叹了一口气。怎么好好的叹气了？一个温柔动听的声音从门口处响了起来。萧一峰吃了一惊，竟然有人能悄无声息上楼，自己不知道。回头一看，却是师娘林子韵站在门口，夜风习习，吹动她衣裳轻舞，发梢微动，看去有如仙子一般。他连忙站起身恭敬道：师娘。林子韵走到他的身前，把手放到他的肩上，微笑道：没打扰你休息吧，你坐吧。萧一峰闻言摇了摇头，坐了下来。林子韵也走到桌边，坐了下来，细细看了看这个最小的弟子，虽然只是18岁，但身子已经彻底长开了，看着跟成年男子没什么差别了。只是在他眼里，萧一峰还是个小孩子，当年上山时那一幕还在历历在目，转眼之间他已经长大成人了。像自己的晴儿这个年纪还在自己身边撒娇，而他却马上要下山独自游历了。他轻叹一声，手一翻，桌上多出一把火红长剑和一块龙纹玉佩。他柔声道：小峰，你要下山游历，我知道你心意已决，我也不多劝你了，只是你出门在外，师父师娘也没什么好给你的，这把落红和龙纹佩是你自己赢来的，这2天师父师娘为你重新炼制了一番。我自己赢来的？萧一峰愕然道：那天你师父跟广威师兄和广寒师姐打赌，你能胜那筑基弟子，而这2件就是战利品了。这落红乃是一把中品仙剑，而这龙纹佩则是极品法器，配上你身上的幻灵披风，想来遇事可以自保。萧一峰没想到这2天他们也没闲着，竟然是为了自己而重新炼制这仙剑和龙纹佩，只觉得这2件宝物沉甸甸的，还有这些你收着，在外面总用得上的。说着伸手从储物戒里拿出一个白色小瓶和一叠厚厚的银票放在桌上，这是你师父炼制的无涯丹，里面有3克，给你备着以备不时之需，还有些银票，你在山下没有这些可不行。萧一峰自然知道无涯丹的珍贵，犹豫了一下道：师娘，这些东西太珍重了，我不能。林子韵一抬手拦住了萧一峰话头，道：这些是你师父交代我拿过来给你的。萧一峰一怔，道：师父。林子韵看了他一眼，微笑道：你师父一向护短，你有心要为他在真武排序中争光，他又岂会让你下山后被人欺负？不只是你，无涯殿所有师兄弟下山，或多或少我们都会给予力所能及的帮助，在我们心里，你们跟我们孩子也是没什么两样的了，更何况你年纪更小，这般年纪就要下山游历，我们岂能放心？收下吧，难道你是对我们有什么不满？萧一峰吓了一跳，连忙道：没有的事，师娘，师父师娘对我恩重如山，我绝不敢。林子韵柔声道：小峰，那你还不收下？萧一峰心里一暖，眼里微红，低声道：是，师娘，弟子斗胆收下了，谢师父师娘。林子韵看着萧一峰的模样，他温柔的脸庞上有一层淡淡的怜惜，轻声道：小峰，你是知道我们无涯殿如今情况，再无法拿出一份天道筑基的材料，才会选择自己下山突破的吧？都怪师父师娘没本事，只能委屈你了。他顿了顿，还是忍不住开口劝道：你若肯再多推迟2年筑基，师娘我就算回洛书府去讨，也替你讨到一份天道筑基的材料。萧一峰摇了摇头道：师娘，我不曾有怪师父，我只怪自己无法师父师娘分忧。林子韵看了他一眼，轻叹道：你有这份心就很难得了，只是你年纪尚小，切勿给自己太大压力，量力而行。也罢，你就当下山游历一番，若是无法天道筑基，切勿随意筑基，回来师娘再给你想办法。萧一峰点头道：弟子明白。林子韵淡淡一笑，看了看门外，道：时候不早了，明日你还要远行，师娘就不打扰你休息了。说着站起身来，拍了拍他的肩膀，道：早些歇息吧。萧一峰应了一声，道：是，师娘，您慢走。林子韵点了点头，走了出去。萧一峰一直送到门口，看着林子韵背影消失，这才回房。回房看了桌上放着的无涯丹和一叠银票，还有那把长剑，心中思绪万千。坐回桌上，将那把火红长剑拔出。只见此剑通体火红，不知道是什么材质炼制，但上面火灵力极为浓郁，
想来施展火属性道法大有裨益。以萧逸风的眼光来看，此剑如林子韵所说，属于中品仙器范畴，威力巨大，又被他们重新炼制一番。若是持有者施展的是火属性道法，怕是一般上品仙器也无法比拟。此物已经足够珍贵，更何况还有那3颗采了数百种灵药炼制而成、功用神妙的无涯丹。至于那堆价值不菲的银票，反而是最为不值钱的。萧逸风悠悠一叹，师父师娘对自己恩重如山，真不知道如何回报。他拿去那块龙纹玉佩，兜兜转转，竟然还是被柳寒烟将此物塞给了自己，还是借师父师娘之手，这自己倒是不好丢弃了。他究竟是什么意思？弥补入门时候欺骗自己的事情，想不明白。他摇了摇头，不再思考此事。萧逸风转念一想，自己即将下山，师兄们、师父师娘都有所表示，但唯独跟自己关系最好的苏妙琴反而一直没吭声，也没见送别，很是奇怪。但小女孩心思，自己又怎么想得通？女人一个个都是这么复杂的吗？连小女孩长大了都心思如海。摇了摇头，将万千思绪抛开，萧逸风起身关上房门，将东西细细再整理一遍，便熄灯睡去了。第二天早上吃过早饭，苏妙琴头也不回的回房去了。苏千意也是只淡淡看了萧逸风一眼，说了句一切小心，就也走开了。只有林子韵和向天歌等师兄弟出来送别。站在庭院里，林子韵摇了摇头道：“看来晴儿也是不打算过来送你了。这丫头估计是舍不得你，怕哭哭啼啼惹你们笑话。好了，时候不早了，小风，你早去早回，此行要注意安全为重。”萧逸风连声称是，回头看了看师兄们，抱拳沉声道：“师娘、师兄保重，弟子这就去了。”向天歌也点点头，拍着萧逸风肩膀道：“小风，去吧，路上小心些。”“去吧，早去早回。”林子韵笑着说道。其余师兄等人纷纷抱拳，称店里有自己等人，放心去吧。萧逸风辞别众人，不再犹豫，反手招出昨天刚刚到手的落红，独自背着行囊跳上飞剑，手里一掐诀，落红剑稳稳当当冲天而起，化作一道红光。站在剑上，萧逸风回头看了一眼，只见向天歌等人还在远远的挥手。他心中一暖，也用力的挥了挥手，长虹剑破开山间的雾气，朝山外飞去。途中，萧逸风路过飞雪殿，看着秀丽的飞雪殿，想起了在飞雪殿上那道清冷的倩影。萧逸风思绪万千，放慢了速度。此时此刻，他有一种冲动，想不顾一切飞去飞雪殿找柳寒烟，问个清楚，他到底想怎么样？他自己都不明白自己的心思，或许自己只是想去告诉他，自己不需要他的施舍，不需要他的同情。你如今是比我强，上一世我都能与你并肩，这一世我一样可以。萧逸风心略微一挣扎，还是调转了方向，往飞雪殿飞去。临近飞雪殿，远远的就看见一个巨大的屏障升起在那，笼罩整片飞雪殿区域。飞雪殿由于全是女弟子，所以防守也是最为严格，常年开启的保护屏障，仅留的几个出口也有弟子严密把守。至于提防的，自然是那些登徒浪子。萧逸风飞落到其中的一座宏伟的大门前，此地有4个执勤的女弟子在看守着大门。来人止步，这是问天宗飞雪殿，不知这位道友有何贵干？那看守大门的女弟子中一个站出来说道，狐疑的看着萧逸风的一身便衣。萧逸风苦笑一声，人比人气死人，看人家飞雪殿这气势。他礼貌的对向看守大门的女弟子说道：“在下无涯殿萧逸风，前来求见贵殿殿主，还请通报一声。”那看守山门的女弟子睁大了眼睛，再三打量了一下萧逸风，皱了皱眉头问道：“你要求见我们殿主，可有你们殿主的介绍信、信物之类的？”萧逸风摇了摇头说道：“没有。”那女弟子苦笑道：“这位师弟，殿主可不是这么容易就能见到的，需要有信物才可以通报一声。”萧逸风想想也是，毕竟以柳寒烟的身份，哪是这么容易见到？尤其是以一个普通弟子的身份，正打算离去之际，怎么回事？一个冷冽动听的声音传来，萧逸风转身望去，看见了一个熟悉的身影站在身后。他姿容绝色，只是气质过于清冽，犹如傲雪寒梅。一身真传弟子的蓝色服饰，穿在他身上却无比得体，让人眼前一亮。萧逸风认出来，他经常跟在柳寒烟背后的女弟子，上一世也打过几次照面，好像叫出没。出没也看到了萧逸风，他对萧逸风可谓是印象深刻。见他站在飞雪殿大门前，不由好奇地问道：“你怎么在这里？”见过出没师姐，这位无涯殿的师弟说要求见殿主，但又没有其他殿的信物，我们不敢让他进去。萧逸风还没回答，看守山门的女弟子就率先回答了。出没一脸疑惑地转身望向萧逸风问道：“你想要求见师傅？”“对，还请仙子帮忙通报一声，就说无涯殿萧逸风求见。”萧逸风点了点头说道。出没皱了皱眉头说道：“师傅如今正在闭关，不一定会出来见你，我替你去通报一声。”萧逸风差点没笑出来，因为他知道柳寒烟这家伙经常会以闭关为借口不
不见外人，其实是躲起来睡懒觉了。有劳仙子，他连忙对出没说道。出没点了点头，没有停留，瞬间御剑腾空而起，飘飘若仙的飞入殿内了。萧逸风正在门口处等候着，门口几个守门的女弟子不由频频向他施以注目礼，还在小声的谈论起他来，纷纷在打赌店主会不会见这个弟子，却没有弟子肯下注赌会，全都说不会。不一会儿，只见出没御剑飞了回来，对萧逸风说道：“萧师弟，你跟我来，师傅在冷冰殿等你。”闻言，几个女弟子不由瞪大了眼睛，惊讶地看向萧逸风。萧逸风点了点头，跟在他身后，驾驭起落红，跟着他往飞雪殿内飞去。两人飞行的速度都极快，出没不由看了萧逸风几眼，因为萧逸风的飞行速度并不比他慢，还游刃有余的样子。要知道，他虽然放慢了速度，可却已经天道筑基了。他也已经听说过萧逸风以弱胜强，以炼气期打败筑基期的事情，眼下不由对他刮目相看。萧逸风此次谢过师姐替我解围，不知道师姐方明。萧逸风拱手行礼问道：“举手之劳，师弟不必挂心。我叫出没，你唤我出没即可。”出没不冷不淡说道。飞雪殿内一路场景与无涯殿截然不同，此地多以白色的银杉木为主，到处看去白茫茫一片，仿佛冰雪世界一般，没有什么奇峻高峰，大多数都是一些比较平缓的小山坡。而飞雪殿的主殿冰灵殿就坐落在此飞雪域正中间，那是一座宽大而宏伟的宫殿，通体由白色的大理石铸就，大殿门口是一道长长的斜梯，跟无涯殿那种古朴气派风格截然不同，看上去威严而冷寂。两人很快来到此处，出没领着萧逸风对殿门口看守的弟子打过招呼，带他快步走进殿内。两人走入殿内，萧逸风打量了一番，这是他初次来到飞雪殿主殿之内。殿内与外面风格相仿，冰冷的白色和蔚蓝色搭配，素雅而又威严。出没行礼，对着大殿之上的柳寒烟道：“师傅，我已经把萧师弟带过来了。”而萧逸风却并不行礼，只是站定，看着坐在宽阔的白色冰座之上的柳寒烟。“辛苦了，出没，你先下去吧。”柳寒烟淡淡开口道。出没答应一声，行了一礼，转身告退。而后宫殿之门缓缓关上，柳寒烟端坐在冰座之上，看着如今已经长得气宇轩昂的萧逸风，缓缓问道：“你来找我有何事？”“没事，我要回去闭关了。”萧逸风见他摆出这一副冷若冰霜、拒人千里的表情，知道是自己上次丢玉佩惹他生气了。不过时间过了这么久了，他心中的怨气也没那么大了。毕竟大丈夫能屈能伸，小不忍则乱大谋，以后再想办法重振夫纲。萧逸风从储物戒中拿出那一块玉佩，笑道：“广寒仙子，这是怎么一回事？”柳寒烟淡淡看了那玉佩一眼，说道：“那只是我输给你师傅的东西而已，你若不想要，大可以再丢一次。”“要？怎么不要？我娘子特地买给我的东西，我怎么会不要呢？哪怕我不要，也不能便宜了外人。”萧逸风见他话里藏针，嬉皮笑脸说道：“谁是你娘子？臭不要脸！谁要送东西给你？那只是我输的，你不要胡说八道。”柳寒烟美目一瞪，怒道：“好了，嫣嫣，别那么大火气嘛，好歹我们前世也是夫妻，是不是？”萧逸风知道他吃软不吃硬，笑道。柳寒烟只觉得被这一声嫣嫣叫得浑身恶寒，冷声道：“萧逸风，你到底想干什么？有话直说。”“好吧，寒烟，既然这块玉佩是你输给我的，那你之前入门是不是坑了我的冰心诀？”萧逸风眼带笑意说道。他突然发现柳寒烟还是自己熟悉那个柳寒烟，性格和脾气喜好都还是自己熟悉的，也没自己想象中那样遥不可及，心情一下子放松下来。此事是我不对，你想要什么，我力所能及，我都会补偿你。说起此事，柳寒烟一下就英雄气短了，此事的确是他理亏。其实我是来向你告别的，我要下山了。萧逸风适时卖惨道：“你怎么在此时下山？”柳寒烟愕然道：“他才留意到萧逸风穿的是一身便装，因为我想在2年后的真武排序中大放异彩啊。”萧逸风道：“你想解你无涯殿的困境？你可知道这可不是你能逆转的，这牵扯很深。”柳寒烟警告道：“没人比我更了解内幕了，但师父师娘对我恩重如山，我也没办法呀，谁叫你不肯收我为徒呢？2年后我一定会拔得头筹。”萧逸风斩钉截铁道。柳寒烟想起他乃重生之人，但还是缓缓摇头道：“我承认你进境很快，但你的对手是筑基后期的天之骄子，你没有胜算的。”“哦，你不相信？不妨我们赌一赌，让我赢了，你答应我一件事，若我无法拔得头筹，冰心诀我送你了，我再送你一个大机遇。”萧逸风踏上高台，缓缓走进柳寒烟，嘴角带笑挑衅道。柳寒烟皱眉看着他靠近，想了想道：“好，我答应你，但你没必要跟我赌的，只要我力所能及的，我本就会答应你。不一样，我要向你证明，我萧逸风配得上你。你柳寒烟这辈子
注定是我的。萧一峰看着柳寒烟的眼睛，认真道：“我说了，我不是你妻子，你做这些没有意义。”柳寒烟别过脸去，不再看他。萧一峰嘴角带笑，突然一把抱住了柳寒烟。柳寒烟一下子呆若木鸡，傻愣愣任由他抱着。软玉在怀，萧一峰深深吸了一口柳寒烟的香气，笑道：“还是熟悉的香味，没你抱着都睡不香了。我先收点利息。”然后他就又被恼羞成怒的柳寒烟身上的气息炸飞出去，踉踉跄跄退出去好几步，吐了一口鲜血。萧一峰，你不要得寸进尺，信不信我杀了你？柳寒烟绝美的脸色此刻冷若冰霜，袖拳捏紧，气得胸口不停起伏。萧一峰笑了笑，抹去嘴角的血，笑道：“不亏不亏，吐一口血抱一下无数修仙之人的梦中情人一下，我想很多人想天天吐他几大缸。”然后他不等柳寒烟说话，深深看了柳寒烟一眼，转身离去，笑道：“寒烟，2年后再见，别忘了我们的约定。”柳寒烟看着他背影，玉齿轻咬红唇，恨不得再给这家伙一下，手抬了又放下。萧一峰有惊无险走出冰灵殿，冲出没点了点头，道：“有劳仙子了。”出没点了点头，御剑飞去，一路将萧一峰送出飞雪殿外。萧一峰走后，他站在原地，小巧的鼻子微动，神情一脸疑惑。远处，萧一峰回头深深看了飞雪殿一眼，落红剑突然加速破空而去。来到问天宗门，萧一峰远远落下，拿出苏千亿的通关文函，对值守的师兄说明情况，验明正身后便被放行了。问天宗的守山大阵虽然不是时常全力运转，正常情况只是护住大部分地方，仍有些地方可以出入，但长期有执法堂的巡山弟子，若不老老实实从大门出入，被巡山弟子发现，轻则关禁闭，重则被罚面壁几10年。离山后，萧一峰重新御剑而起，他想先回萧家村拜祭一番。御剑飞行的速度极快，加上萧家村本就离无涯殿不远，不一会儿，他就已经来到了萧家村外围，远远地看着破败的村子的轮廓。虽然只是过去数年，但是由于没有人烟，附近其他村民也不敢靠近这个凶村，早已破败不堪。萧一峰在村外就落了下来，顺着曾经的村道一步一步走进了熟悉又陌生的村落。此地早已经草木丰盛，疯狂生长的野草把很多门庭都给淹没。他心中伤感，走的速度并不快，沿着村道走向那个曾经温暖的家。村里面随处可见的杂草丛生，有些年久失修的房子早倒塌，村里面能用的东西都被其他村的村民悄悄拿走，长留此地的只有荒凉野草，甚至还有些野兔把这里当成了窝。多年没有人走过的村道早已被野草给淹没了，路并不好走。萧一峰一边走一边回想起过往，那边破旧倒塌的房子是萧二叔家，那时候他是萧家村里一个樵夫，家里排行老2，为人善良，整日笑呵呵的，对他们一般小孩也是极好，平日上山打柴之余都会带些山间野果分给众小孩。而远处那在村里面看着颇为罕见的青石造的房子是叶九思家的，他家算是外来户，父亲也是村里干活的好手，勤劳能干，还长得俊俏，一点都不像村里的汉子，所以娶了叶九思那个能当村里村花的娘，惹得村里面其他汉子好一番羡慕。萧一峰一路走走停停，嘴里念叨着：“打扰了，林叔叔，打扰了，王大叔。”萧一峰走进一户户人家，还没倒塌的他就帮忙收拾一下，然后在门前敬上3炷香。倒塌了的，他便在断壁残垣前插上香。这香还是他特地托向天哥帮他拿的。村里面也就40余户人，不一会他就走到了村尾的那间看着颇为结实的泥砖房面前，轻轻推开那扇门，轻声道：“爹娘，小峰回来了。”屋内跟其他家没什么区别，值钱的能用的都被拿走了，一片破败，不少蜘蛛网挂在梁上。萧一峰轻轻收拾东西，只是看到墙壁上和地上早已经成黑色的血迹，还是心中如揪心一般。萧一峰本以为自己两世为人，早看淡了父母生死，但看见这些，心中还是忍不住一阵阵苦涩。他心中五味杂陈的把屋内清理干净，实在没法再面对那些血迹。每次看见这些血迹，他都会忍不住回想起妖狼袭击村庄的惨案，想起村民和父母的无助，然后想起救了自己的柳寒烟，他还是自己那个愿意跟自己携手退隐的妻子吗？稍微收拾了一番，萧一峰跟小时候无数次一样，坐在门口出神望着荒凉的村落，只是这一次再也不会有人从屋里出来喊自己吃饭了。萧一峰正出神时，突然听到破空的声音，只听见苏妙琴的声音从远处传来：“小峰，小峰，你在这吗？”萧一峰大吃一惊，站了起来，只见远处飞来一个女子，一条彩带缠绕在如雪般的玉臂上，飘飘若仙，仿佛仙子下凡一般。不是苏妙琴是谁？他这一动，苏妙琴居高临下，马上就看见了他，脸上一喜，马上调转方向，在他身边落下，喜道：“你果然在这。”萧一峰纳闷道：“师姐，你怎么会在这？”苏妙琴一脸得意洋洋道：“自然是我求娘让我下山游历了，我就猜到你下山肯定是会来这里，
只是我第一次下山，迷路了。他脸色一红，然后说道：“好在我聪明，去附近村落问了方位，不然就要追不上你了。我们一起游历天下吧，有我在，没人能欺负你。”萧一峰眉头一皱道：“师姐，按师傅的性格，不可能会放你下山来啊。”苏妙琴美目一瞪：“你是说我骗你了？我求了娘一晚上，娘才答应我的，不然我怎么出来的？”可是萧一峰还想说什么，只见苏妙琴气鼓鼓道：“好你个萧一峰，连我都不信了。哼，行，你走你的阳关道，我走我的独木桥，我自己游历去。”说完作势要走。萧一峰虽然不信他是奉命下山，但哪敢就这样放他离去？他跟在身边还能有自己照看，离开自己，等一下师傅师娘找不到人，岂不是要拆了自己？闻言忙拉住他陪笑道：“师姐，师姐我错了，我信，我信。”苏妙琴俏脸一板，冷哼道：“你走你的，我走我的。”萧一峰忙道：“别啊，师姐，你知道师弟我本领低微，我一个人游历天下，还不知道会不会被人拐了卖了去。师姐你本领高强，我们结伴不是更好吗？”苏妙琴闻言嘴角一翘，然后赶紧扳回来，说道：“这还差不多，你是我小师弟，我肯定罩着你的。我们先约法三章，这次出门你要听我的。”萧一峰为了稳住他，只得连连称是。苏妙琴美目一转，看了看破败的房屋，轻声说道：“这就是你家吗？”萧一峰点头称是。苏妙琴顿时来了兴趣，笑道：“那还不带我看看？我还没见过普通人的房子里面是怎么样的呢。”萧一峰只得让开位置，带他走了进去。只是苏妙琴走进门后，顿时看见了那断壁残垣，还有那刺眼黑色的血迹，还有那插在厅内正袅袅升起烟雾的三炷香。他回头看了眼萧一峰，萧一峰此刻脸色虽然正常，但眼底的黯然还是难以掩饰。看他情绪不高，虽然平常爱欺负他，却也知道他此刻心里不好受。他看了看地上的三炷香，伸出手道：“还有吗？给我几支。”萧一峰一时转不过来，愣愣看着他，疑问道：“师姐，你拿来干什么？”苏妙琴闻言气得拍了一下他脑袋，说道：“我人都来了，当然是给你爹娘敬上一炷香啊。”萧一峰拿出香，点燃递给他。只见这个美丽红衣少女一脸肃然，手里拿着香，轻声念着什么，拜了3拜，然后将香插在厅前，回头拍了拍手，冲萧一峰笑了笑，道：“小峰，别难过了，你还有我们呢。”明艳的不可方物的少女，把破败的屋子一下子照亮了起来。萧一峰闻言也笑了笑：“爹娘，你们看见了吗？我并不孤单啊。”他率先道：“师姐，你饿了吧？我们进城去吃饭去，不然等一下天色就要黑了。”苏妙琴一听要进城，眼里顿时亮了起来，道：“是望天城吗？就是娘和师兄们说的，里面有很多热闹和漂亮衣服的地方。”萧一峰点头道：“对啊，我们走吧，不然就来不及进城了。”苏妙琴一脸期待道：“那走吧走吧，我早想去了，娘一直不让我去，我们快去吧。”说罢凌空飞起，然后停在半空中，彩带朝萧一峰卷去，想拉他上去。萧一峰笑着摇了摇头，再回首看了一眼那破败的家，仿佛要印在心里，然后招出了红，站了上去，笑道：“师姐，我又不是小屁孩了，我现在也可以自己御剑飞行了。师姐，你可不一定追得上我。”说罢率先腾空而去，破空朝望天城而去。苏妙琴愣了一下，然后马上腾空追上去，喊道：“臭小风，别跑！”不一会，苏妙琴从后面追上，看着萧一峰脚下的落红惊道：“不得了，不得了！2件中品仙器，1件极品灵气，到底能是亲生的，还是我是亲生的？爹娘怎么这么偏心？难道爹居然真对你寄予厚望？”萧一峰摇头道：“师姐别胡说，没准师傅只是怕我下山被土匪打劫了，丢了他老人家的面子才借我用。”苏妙琴想了想自己父亲冷口冷脸的样子，噗呲一声笑了出来，说道：“肯定是这样。不说他了，小峰，我们来比赛吧，看谁飞得更快，输的是小狗。”说完一马当先飞远了。萧一峰笑道：“师姐你耍赖。”2道长虹破空而去，一前一后，在空中留下一串银铃般的笑声。2人一路追逐打闹，有说有笑，倒也不烦闷。他们遇见的速度自是不慢，但还是用了小半天才远远看见那座高大的城池。苏妙琴雀跃不已。萧一峰道：“师姐，城里面大多数是凡人，我们还是在城外停下，步行进城，避免引起城里面骚动吧。”苏妙琴点头，2人在城外停下，稍事休息，2人便在夕阳中向那座高大的望天城里走去。2人肩并肩，萧一峰向苏妙琴讲解一些注意事项，避免他闹出笑话。只是不知道小鸡啄米一样点头，却思绪飞远的苏妙琴听进了几分。2人都没有穿问天宗的服饰，倒省了换装的必要，徒步进城。望天城乃是方圆100里之内最大最繁华的城池，住在城里的百姓有个数百万人，而且地理位置又好，往来商旅极多，因此极为热闹，车水马龙，贩商走卒，人来人往的，极为热闹。萧一峰与苏妙琴2人并肩而行，
萧逸风为苏妙琴讲解着此城的一些事情，苏妙琴听了不禁疑惑道：“小风，你以前来过这吗？你怎么这么了解？”萧逸风小时候自然是没来过这的，但是前世的萧逸风可没少来望天城，但这些不可能跟苏妙琴说，只得掩饰道：“小时候跟爹娘来过几次，也听附近的人说过，就记下了。我也是道听途说。”苏妙琴虽然冰雪聪明，但阅历尚浅，不疑有他，哦了一声也就没深思。更何况城内自是繁华异常，苏妙琴哪里见过这般景象，看什么都非常有趣，心神一下子就被其他东西吸引了。他一下子跑到这边的胭脂水粉摊前爱不释手，一下子跑到那边的首饰面前驻足不前，早已经把萧逸风进城之前告诫的话忘记得一干二净。萧逸风知道他小女孩心性，只得苦笑，摇了摇头。好在苏妙琴还是知道买东西是要花钱，看到了好看的首饰，并没有拿着就跑，只是他却对钱没什么概念，一出手就是1张100两的银票，还是把小商贩们吓得不轻。萧逸风只得跟在屁股后面为他付钱拿东西。不一会儿，萧逸风手里就抱了不少东西，苏妙琴左手里拿着一串糖葫芦，右手又拿了一个纸风车，正玩得不亦乐乎。他本就明艳动人，再加上如此天真烂漫的行径，引得不少路人颇为关注。不一会儿，苏妙琴也察觉到了这些目光，她小脸微红，靠近萧逸风，小声问道：“小风，我是不是很奇怪？为什么他们都看我？”萧逸风笑着说道：“他们是觉得师姐你好看，才多看了几眼。你认真点，不要胡说八道。”苏妙琴脸一红，不满道。萧逸风一脸严肃道：“真的，师姐我没骗你，骗你是小狗。”苏妙琴脸更红了，猛地踢了萧逸风一脚，说道：“你再这样胡说八道，我就不理你了。”说完就跑开去了，一副落荒而逃的样子。萧逸风在后面捧腹大笑。两人一路走走停停，不大一条街道，居然走了半天。苏妙琴看什么都感兴趣，玩得不亦乐乎，拉着萧逸风到处跑。萧逸风看他如此开心，也不好扫了他的心。毕竟萧逸风知道他从小就生活在山上，苏千义夫妇对他虽然极为宠爱，但却看管极严，从不会让他下山。这是他没见过这般繁华景象，所以萧逸风也有意让他多体验一下。毕竟在萧逸风看来，苏妙琴必定是偷跑下山，自己带苏妙琴来这望天城，估计很快师傅师娘就会找上来了，所以也就任由他去了。苏妙琴不管想干什么，他都会乐呵呵的跟着一起去，给他一一讲解这些东西的来历，惹得苏妙琴都忘记摆师姐架子了，连连赞叹，惊呼：“小风，你怎么懂这么多？”那些小商贩为了能卖出东西，也是极力夸公子好眼光、好见识。百灵鸟般飞来飞去的苏妙琴很快又转到了一个卖首饰的小摊贩面前。那个有些许矮胖的中年妇女颇有眼力，见两人衣着不凡，苏妙琴更是美艳动人，自是好一番推荐。苏妙琴拿起一对盘龙雕凤的玉佩，问萧逸风：“小风，你看这个好看吗？”萧逸风仔细看了看，见材质的确上乘，点了点头，说好看。那老板娘看了看两人，急忙推荐道：“这位姑娘真是好眼光，这对龙凤佩可是上等的昆仑山玉，由玉刻宗师所雕制而成。”而后神秘兮兮道：“还在无相寺内请大师开过光了，那是灵验的不得了啊！保你心想事成，送心上人，一人一个，自是佳偶天成。跟姑娘你一见投缘，这个玉佩只要10两银子。”萧逸风闻言笑了一笑，知道这是老板的自卖自夸，自是不会当真。这玉佩虽然成色不错，但明显没有任何的佛力加持在里面，价格也是有些许狮子开大口了。但单纯的苏妙琴听老板娘这样说，却是一喜，说道：“这个我要了。”萧逸风正要给钱，苏妙琴却摆了摆手，说他来。萧逸风估摸着他是想送给玄一号的，也就笑了笑，由着他去了。两人一路闲逛着，走到了一处高大雄伟的建筑面前。此楼共3层，雕栏玉砌，异常好看，牌匾上书望天楼。苏妙琴看见这气派异常的门面，里面却没见摆什么商品，里面10余张桌子，此时有不少人在里面吃饭，问道：“小风，这是什么地方？是食堂吗？”这望天楼是酒楼，也是客栈，类似我们问天宗的贵宾招待处，只是需要付些银两就可以在此吃饭借宿。萧逸风解释道。他看了看苏妙琴，问道：“师姐，你饿了吧？我们进去吃点东西，然后今晚就在此歇息了吧？”苏妙琴听了点了点头，笑道：“好啊，我正好饿了，我倒要看看这里的东西跟店里弄的有什么不一样。店里面的灵物真情，这里的山珍海味自然是比不上的。”萧逸风说道。两人一起走了进去，一楼内只是平平无奇，有些许富丽堂皇的意思。很快有小二上前招待，萧逸风熟络地打过招呼，轻声说道：“3楼贵宾厅，找个能看风景的雅座。”说罢拿出一锭碎银递了过去，打赏给小二。见萧逸风如此上道，小二接过银子，笑得更灿烂了，连忙道：“好嘞，公子小姐里面请。”说着弯着腰在前面带路。
见苏妙琴一脸好奇，左顾右看，小二一路口若悬河的给两人介绍，一路走去，一楼只能算平平无奇，在经过2楼时，看见大厅里富丽堂皇，走到3楼，却见雕龙画凤，红木横梁，古香古色，与2楼完全两样。望天楼自建9楼，地处望天城最热闹的大街之上，但在3楼贵宾厅里却是清静的很，宽敞的大厅里只摆了不到10张桌子，现在大概有4桌客人正在吃饭。里面豪华奢侈的景象，就是把苏妙琴震惊了一番。他着实没想到，凡俗人居然也能造出如此巧夺天工的东西。小二把两人带到了3楼一处临窗的雅座，待两人坐下后，萧一峰轻车熟路，吩咐小二点了几个招牌菜。小二见萧一峰气度不凡，神色自若，而且一上来就点了他们的招牌菜，不由得恭维的道：“这位公子好眼光，红烧鲮鱼乃是我们望天楼的招牌菜，清香滑嫩，入口香甜，在这望天城100里之内可是大大有名。公子你们稍等，马上就给你们上菜。”小二走后，对面的苏妙琴再迟钝也不由纳闷了，疑惑道：“小峰，这儿你以前也来过？以前跟爹娘和长辈进城来过一次，那次可是让家里人大出血呢，我也只记住了这些。来充充门面，我心里也虚着呢。”萧一峰说道。对面苏妙琴听了，忍不住扑哧一笑。也就苏妙琴对凡间的收入根本没有概念，苏妙琴没有深究，她却不知道萧一峰家的情况。莫说这望天楼，就是其他客栈估计都不敢进去。望天楼是上菜极快，不一会几道色香味俱全的菜就端了上来。苏妙琴平常都是吃灵物弄的菜，难得吃到这些寻常菜色，对这一道道菜吃的是赞不绝口，也不知道被他吃掉的那些灵物，若知道自己还不如山鸡，心里怎么想。两人边吃边谈笑着，此时窗外落霞漫天，望天楼在望天城内算比较高，一眼望出去美不胜收。苏妙琴是第一次在无涯店以外吃饭，此时坐在此处，如此美景美食，只觉心中一阵欢喜，觉得海阔天空。他对那道红烧鲮鱼也是极感兴趣，下筷不停，赞道：“小峰，这道菜好好吃啊，回去让店里的厨房也学一下。”萧一峰看着苏妙琴，才发现他原来出生到现在都没离开过问天宗，原来每个人都有自己的难处啊。对面苏妙琴见萧一峰出神，在萧一峰面前挥了挥手，问道：“小峰，你在想什么呢？”萧一峰回过神，连忙说道：“没想什么，只是在想此时师傅师娘他们在山上干嘛呢？”提起父母，苏妙琴嘴一撇说道：“还能干什么？爹娘肯定就在饭桌上训师兄们了，没准正抓着哪个师兄骂呢。”萧一峰听了也觉得有趣，两人对视一笑，一阵欢欣喜悦。然而远在问天宗的无涯殿，却不是他们想象中的那般。此刻苏千意急得如热锅上的蚂蚁，此刻正在问心殿前转来转去。林子韵站在他旁边，也是一脸焦急。原来今天早上萧一峰离去以后，苏妙琴就说不吃午饭了，说罢回房紧闭门户。起初林子韵夫妇以为苏妙琴只是不舍萧一峰离去，才把自己关在了门房内。中午林子韵让人去叫苏妙琴过来吃饭，没人回应，门口放了个纸条说自己不想吃。他知道女儿在生气，让人把饭菜放在门口，也就由他去了。直到傍晚，林子韵让人去叫女儿吃饭，却看见饭菜还完好放在门口，敲门不见回应，急忙禀告二人。林子韵感觉不对劲，急忙强行打开房门一看，屋内哪有苏妙琴身影，急忙寻了苏千意，马上发动门下弟子出去寻找，可任由他们把无涯殿整个后山都翻了个遍，也不见苏妙琴踪影。当下众人正急着呢，林子韵却想到了另一个可能，派了向天歌去山门询问。两人眼下正焦急的等着向天歌回来呢。不一会儿，只见向天歌驾驭飞剑，急匆匆的跑了回来。林子韵上前问，急切问道：“天歌怎么样？可有打探到晴儿的消息？”向天歌点头焦急道：“师傅师娘不好了，我询问了山门的守门弟子，却得知今天早上小峰出去以后，没过多久，晴儿师妹就拿着师娘你的令牌，说是小峰漏了东西，要送过去给小峰。他们见了师娘的令牌，不疑有他，也不敢阻拦，于是就放晴儿师妹出去了。这可如何是好？”苏千意夫妇听了大吃一惊。林子韵摸了摸身上，果然自己的身份令牌不翼而飞，也不知什么时候被苏妙琴以撒娇的手段摸了去。苏千意气得一挥袖，怒骂道：“这个不孝女！”林子韵忙劝道：“千意，你先别生气。”然后又对向天歌说道：“天歌，你先去叫其他师弟们都回来，不要让他们再漫无目的的找了。你们先去吃饭吧，后面交给我跟你师傅处理就可以了。”向天歌点头称是，转身而去。向天歌走后，林子韵对正生气的苏千意柔声说道：“千意，晴儿这丫头定是寻小峰去了，两人今早才走，料想他们走得不远，现在最重要的是先把晴儿找回来。”苏千意冷哼一声，气道：“真是越来越不知道天高地厚了，气死我了！看回来，我怎么收拾他？”林子韵苦笑道：“到现在说这些有什么用？还是赶紧把晴儿找回来再说吧。”苏千意正打算走，林子韵却拦住他说道：“
千叶，你还是不要去了，无涯店没你不行。而且晴儿见到你，不得又跟你大吵一架。到时候肯不肯回来还是一回事，还是我一个人去吧。苏千意双目一瞪，怒道：他敢！他想了想，迟疑了一下，自己好像真拿这个女儿没办法，叹气道：好吧，依你，那你快去快回，先把那丫头哄回来再说，回来再收拾她。林子韵点头，然后犹豫了一下，还是先转身回房间拿了些东西，才驾驭飞剑而去。那头萧一峰两人吃过饭后，萧一峰换来了店小二，吩咐他准备2间上房，要临近的。小二拿了银两，快步走去了。不一会儿，小二笑着在前面领路，带着两人来到了后园中北院。路上还直说两人真是幸运，今天恰逢问天城4年1度的花灯节，此地客房紧张，刚好就剩下这2间了，再晚点就没了。萧一峰顿感兴趣，笑了笑，丢了个碎银给他，让他说说这个花灯节是什么。原来此地有习俗，4年1度，每次3天用以放花灯、祈福，还有烟花，是望天城的大节日。这个节日往来的人极多，今天恰好是最后一天了。两人安顿后，两人的房间离得极近，院内风景清丽。苏妙琴大为满意，左看右看的。萧一峰正在房间内放好东西，在屋内坐了一会，不一会儿就听到了敲门声。打开房门一看，只见苏妙琴俏生生站门口，笑靥如花。此刻她应该梳洗过了，换了一身新买的红色衣裙，剪裁得体，用料上乘，把少女的身段都展露了出来。俏脸是洗过澡后的微红，当真是人比花娇，出水芙蓉，清丽无双，把萧一峰都看愣了。只听苏妙琴笑道：小峰在这房间内待着怪闷的，要不我们就出去走走吧。听问天宗的师兄师姐们说，望天城的夜晚极为热闹呢。刚刚带路的小二不是说这几天是望天城的花灯节吗？望天城内很是热闹的。萧一峰知道他想出去玩，于是笑道：好啊，我也想见识一下。两人结伴走出了望天楼，一路走去，只见此时夜幕降临，望天城内张灯结彩，灯火通明，把路上照得恍如白昼。一路花灯挂悬在树上，一条条红色彩带挂在树上，一派喜庆的景象。街上行人并不比白天少，甚至更多了。道路两旁各种商贩不断，有卖少女首饰的，猜灯谜的，卖各种孔明灯的，各式各样的，不一而足，让人眼花缭乱。路上不乏少男少女，不少少女都精心打扮一番，出门来闲逛，还有一个个风流倜傥的公子，轻摇折扇，不少成家的一家子老小出来闲逛，其乐融融，好一派盛世的繁华景象。如此热闹非凡，跟白天的景象又截然不同。苏妙琴一出来就被街上的繁华景象吸引了，赞叹道：真热闹啊，哪像我们问天宗一到晚上就关门闭户的，死气沉沉。萧一峰摇头道：师姐，你这是看惯了而已，让他们来看还羡慕我们的仙家气象呢。苏妙琴撇嘴道：我可一点都不想看，看都看腻了。你看那是什么？说罢拉着萧一峰就跑了出去。苏妙琴像个欢快的花蝴蝶，一下子跑这边，一下子跑那边，不一会儿就被一个摊贩吸引了过去。只见那摊贩是一个老翁所摆，此时不少人围在了摊子前。他面前摆了一个大大的木盆，里面几十条小金鱼正欢快地游走，一条条红彤彤、金灿灿的，煞是好看。此时有一个扎着羊角辫的小女孩，正拿着渔网都正在捞鱼，那渔网却是纸质的，入水就已经软化，再经过金鱼一挣扎就破了。小女孩捞了几次，网都破了，什么都没捞到，气呼呼地说道：不玩了，不玩了，都是骗人的。围观的人见这小女孩憨态可掬，一个个都发出善意的笑声。那老翁也不生气，笑呵呵的道：3文钱一个网，童叟无欺，概不赊账。萧一峰看着小女孩有点眼熟，却想不起在哪里见过。那小女孩听见了众人的笑声，气呼呼回头看，因为站位问题，她回头就看到萧一峰二人站在身旁，两人也得以看清楚那小女孩的模样。那小女孩6、7岁模样，粉雕玉琢的，一双圆滚滚的大圆眼，有如葡萄，灵气十足，十分可爱。她此刻一手拿着渔网，另一只手还拿着一串糖葫芦，此时气气的咬了一口。萧一峰看见了那串糖葫芦，一下子就想起来了，是李亚冰。自己只看过他成年后的样子，倒是没有一下子就想起来。也是，望天城的花灯节如此热闹，李道峰父女两人怎么会不来凑热闹呢？只是李亚冰在这里了，李道峰不知在哪里骗人。李亚冰看萧一峰认真在盯着自己，也不害怕，气鼓鼓道：看什么看？爹说你这样子的盯着女孩子看的都是坏人。萧一峰哑然失笑。苏妙琴在旁听着，见萧一峰吃瘪，忍不住笑了起来。李亚冰又看了看正捂嘴娇笑的苏妙琴，眼睛滴溜溜一转，天真烂漫的笑道：这个姐姐真好看，你要小心你旁边这个大哥哥。萧一峰尴尬摸了摸鼻子，苏妙琴却觉得这个小女孩十分可爱，走过去弯下腰来，
摸了摸他的脑袋，笑道：“姐姐给你捞金鱼好吧？”“真的，姐姐你真好。”李亚斌喜道。苏妙琴笑着点了点头，在他旁边蹲下来。那老翁见生意上门，笑道：“这位姑娘3文钱一个网。”萧一峰递了30文过去，道：“先来10个。”那老人看了看萧一峰，笑道：“好嘞。”手里的接过钱，递给了苏妙琴10个纸网兜。苏妙琴屏气凝神，异常认真伸网下去捞鱼。李亚斌在旁边小声提醒：“大姐姐别捞大条的，劲大，不好捞。”苏妙琴连连称是，两人一大一小，倒是十分融洽。但是下网捞鱼却每次都是没捞着，每次都是一捞起纸网兜就破了。他一开始还捞稍微大条的金鱼，到后面越捞越小条，但是不管多小条都没有捞上。最后一次是都捞起了，结果鱼却跳了出去。一旁的李亚斌不禁垂头丧气道：“果然是骗人的，都捞不起来的。”旁边老翁乐呵呵笑着。苏妙琴不服气地喊道：“再给我来10个！”然而每次都是堪堪捞起一点点，却又掉了下去，把苏妙琴气得牙痒痒的，嘴里念念叨叨：“就差一点点了，一点点了。”此时的李亚斌也全神贯注，打气道：“加油加油！”仿佛捞的是他。苏妙琴也大方，又拿了10个网，递给了李亚斌5个。然而两人一番打捞，硬是一条鱼没捞到，两人都有点垂头丧气，对视一眼，满满的同病相怜之感。萧一峰在一旁看着这一大一小的囧样，忍不住笑出声来。两人异口同声，没好气的说道：“笑什么笑？有本事你来！”萧一峰打趣道：“我来就我来，但若是我捞起了，怎么样？”苏妙琴一时无语，反而是李亚斌把手里的糖葫芦一伸，抢道：“你要是捞起了，我请你吃糖葫芦。”苏妙琴忍俊不禁，明亮亮的双眸望着萧一峰，嘴角一扬，歪头笑道：“那我也请你吃糖葫芦。”说完，一大一小2个小狐狸对视一笑。这刹那的风情，倒把围观的众人都闪得呆了一呆，心中忍不住赞道：“好一对美人坯子。”萧一峰苦笑着摇了摇头，说道：“好啊。”说完又递给了那老翁30文钱，说道：“老板也给我来10个网兜。”说话间，放在老板的手上的却是一锭碎银。老翁一会，默不作声的从兜里面又掏出10个看着一模一样的网，递给萧一峰，说道：“公子你接好嘞，老朽在这祝公子手到擒来。”萧一峰听出他的言外之意，摇了摇头，在苏妙琴身边蹲下来。苏妙琴和李亚斌两人跟2个小鹌鹑一般蹲在旁边。只见萧一峰随手下网，朝一条游得正活跃的红色小金鱼捞去。李亚斌气道：“大哥哥，你会不会啊？不要拉那么大条的，捞不起来的。”但话音刚落，只见萧一峰的网稳稳当当的把那条金鱼捞了起来，放入了一旁的木勺内。那条金鱼轻轻的在网里面弹跳，那网却是没有破，把李亚斌和苏妙琴看得目瞪口呆。萧一峰把鱼放到了那个木勺里面，那网才被入水的鱼一挣扎弄破。萧一峰笑了笑，故技重施，用10个网给他们一共捞了10条鱼。萧一峰这通操作，把李亚斌他们看得一愣一愣。萧一峰拍了拍手，站起来说道：“怎么样，厉害不？”李亚斌小鸡啄米一般点头道：“厉害厉害。”“喏，给你。”说完，把吃到一半的糖葫芦递了给萧一峰。萧一峰一窘，看着那串糖葫芦，忙推脱道：“不必了，不必了，你还是留着自己吃吧。”李亚斌脑袋一歪，认真道：“你真不要？”苏妙琴见萧一峰一脸尴尬，笑道：“小妹妹，他真不要，你留着吃吧，他想吃了，回头我再买给他吃。”萧一峰跟老翁说道：“劳烦老丈帮忙把这鱼分开2份装好。”那老丈答应一声，熟练把鱼分装在一个掏空的竹筒中，对萧一峰笑道：“给公子，你的鱼，谢谢公子今天照顾，公子慢走。”2个老狐狸对视一眼，相视一笑，一切尽在不言中。苏妙琴看的总觉得是有蹊跷，但又说不出哪里不对劲。萧一峰把其中一个竹筒递给李亚斌，对李亚斌道：“小妹妹，这个是你的，你拿好。”李亚斌拿过竹筒，看着里面的小金鱼，开心极了，甜甜道：“谢谢大哥哥，大姐姐，我要说回刚刚的话，大哥哥你是好人。我叫李亚斌，我要回去找我爹了，不然爹又要骂我了，我就不打扰你们2个了。”嘻嘻。苏妙琴闻言脸色微红，嗔道：“小妹妹你胡说什么？姐姐我叫苏妙琴，这个呆子叫萧一峰。”李亚斌甜甜道：“琴儿姐姐，小峰呆子，再见。”说完，朝2人用力挥了挥手，以示再见，就蹦蹦跳跳的走了。苏妙琴见李亚斌也叫萧一峰呆子，笑意盈盈看着萧一峰，萧一峰只得摸摸鼻子，苦笑道：“真是人小鬼大的丫头。”李亚斌走后，2人又继续一番闲逛。苏妙琴手提着金鱼，一脸开心。2人又看了不少江湖杂耍，那些喷火的、比武的，苏妙琴看得目不转睛，拍手叫好。又接伴去玩了灯谜、糖葫芦、画糖人，每一样东西，苏妙琴都玩得兴致活泼。她本就美丽过人，长期在问天宗上
气质更是与寻常女子不同，笑靥如花下，更是让周围一切为之失色。这时街上人来人往，倒也有不少登徒浪子想趁机过来浑水摸鱼开游，但都被萧逸风不动声色地隔开了去，并隐晦施以教训，并没有让他们影响到苏妙琴的兴致。苏妙琴就像一个孩童一般，兴奋极了，一会儿跑这边，一会儿跑那边，看哪里人多就往哪里跑，像一个无忧无虑、快乐的小精灵。两人顺着人群走走停停，很快走到了望天城的河边。长长的护城河边种着一棵棵垂杨柳，晚风吹来，柳条飘扬，让人心神舒缓。波光粼粼的河水倒映着天上的星光，静谧而恬静地向前流淌去。一群少男少女围在一个老妇人面前，那老妇人一家人在贩卖一盏盏莲花状的河灯，旁边还有个摊子上有纸笔放着，让人自己写下一条条祝福或期望，放入花灯中。此时河边有不少放花灯的人，一盏盏莲花形状的花灯被一个个少年少女放入河中，在波光粼粼的河水下晃荡着，向远处飘去。一盏盏灯连成在河里一片星河，与天空中的星河相对应，一时让人分不清哪里是人间，哪里是天上。如此美景，苏妙琴看着不禁吃了叹道：“好美啊！”萧逸风点了点头说道：“是啊，好美啊。师姐，我们过去看看。”萧逸风带着苏妙琴朝老妇走了过去，看见了一个个兴致勃勃写着自己私密话的少男少女，苏妙琴不禁问道：“老人家，这样放河灯有什么寓意吗？”那老妇人看了苏妙琴一眼，不由心里赞叹：好一个天灵毓秀的闺女。她和蔼地说道：“两位是外地人吧？这是我们河阳这边4年1度的花灯节，写上自己的心愿或者期盼，放花灯顺河水飘下去，据说可以飘到天河上去，被神仙们看到，可以为自己或者家人、朋友、丈夫、情侣祈福。”他看了看两人后笑道：“如你这般的少男少女，还会用花灯来寻找自己的意中人？当然，那边还有小渡口，这边你们这般年纪的，家境不错的人家就喜欢租个小船泛舟河上放花灯。”说罢指了指不远处的一个小渡口。苏妙琴顺着他的指向看去，果然看到远处的河边宽阔处有个小渡口，此时正有一对青年男女跟守在渡口边的船夫谈好价钱，乘船离去。苏妙琴眼睛一亮，对老妇人道了声谢，回头对萧逸风道：“小风，那边好像好好玩，我们也去租个小船吧。”萧逸风说道：“不急，我们先买花灯。”然后转头对那老妇说道：“有劳老人家给我们来2盏花灯。”萧逸风见老人处还有拿在手上燃放的烟花，萧逸风又买了树枝，付过银两。苏妙琴兴奋地拿着花灯跑去一旁写心愿了。萧逸风也走了过去，对着奋笔直书的苏妙琴笑着问道：“师姐，你写了什么心愿？”苏妙琴脸一红，侧过身子道：“不告诉你，不给偷看。”见萧逸风刷刷刷提笔写了自己的心愿，苏妙琴又按捺不住好奇，伸头过来看萧逸风写了什么。萧逸风苦笑道：“师姐，哪有你这样的？”苏妙琴把双手一叉腰，小脑袋一仰，问道：“我怎么样了？”萧逸风只得告饶，把纸条奉上。苏妙琴得意地拿过萧逸风的纸条，见上面只写了“愿无涯殿上下平平安安”。本想看秘密的他不禁大失所望，递回去给萧逸风，嘴里小声嘀咕道：“没意思，还以为你写了什么呢，看不出你这家伙字还不错。”苏妙琴拿着写好的花灯，扔下萧逸风，快步走向那处小码头，见萧逸风还在原地，回头招手道：“小风，快来啊，等一下我不等你了。”两人还没走到小渡口，几个船夫已经围了上来，热情地张罗生意。萧逸风与苏妙琴选了一艘干净又没有船篷的小船，这小船船头还挂了个红色小灯笼。苏妙琴率先跳上了小船，回头对萧逸风说道：“小风，快点，我还没搭个船呢。”待两人上船后，干练的中年船夫招呼一声，解开系在渡口的绳子，用力一撑，小船离岸而去。此时河上有几艘小船泛舟在河上，一盏盏顺流飘过来的花灯如一朵朵莲花漂浮在小船两边，船夫们极为注意，避免打到花灯，因此船的速度都不快。苏妙琴雀跃地站在船头观看两岸风景和河面的花灯。此时天阔云高，天上星河密布，人间花灯烛火摇曳，两相映衬，美不胜收。苏妙琴站在船头出神远望，和风吹来，吹动她的红色衣裙和长发，让她显得格外出尘，仿佛飘飘欲仙，又恍若9天仙子。突然远处望天城内远远升起一道红光，划破夜空，发出刺耳的鸣叫，然后在高空中绽放开来，原来是一朵璀璨万分烟花。这景象可把苏妙琴吓了一跳，然后仿佛是响应那第一道烟火，在一阵阵鸣叫中，万千烟火一道道升天而起，在天空中炸裂开来，此起彼伏，连绵不绝，把整个天空都照亮起来，让人目不暇接，显示着这人间的盛世繁华景象。只听那中年渔夫在漫天的烟火声中大声对两人说道：“两位公子小姐真是好运气，恰逢望天城内放烟花。”然后也愣愣看着天空。在漫天的烟火中，萧逸风走到苏妙琴身边，跟她一起仰头，看得那美不胜收的烟花，
五颜六色的烟花将两人脸色照得忽明忽暗。在这美景中，只听苏妙琴悠悠说道：“小风，原来这就是烟花啊，真好看，这还是我第一次见呢。”苏妙琴侧过头，对着萧逸风笑颜如花，人比花娇，那刹那的风情竟是将那漫天的烟花都压了下去。可不知为何，明明是如此开心的笑容，萧逸风却从中感到了一丝落寞。所有的繁华终会落幕，再好的戏剧也会散场，漫天的花火燃放了小半个时辰，便沉寂下去，只余留众人回味。欣赏过短暂的烟花过后，两人艺高人胆大，苏妙琴坐在船头，双脚伸出船外，只见他伸手下去碰了碰清澈的河水，正是夏日时节，河水并不凉。苏妙琴脱去靴子，露出一双如玉的小脚，放入水中，一下一下地拍打在水面上。萧逸风拿出火折子，点燃了2根拿在手上的烟花，递过去给苏妙琴。苏妙琴满脸笑意地接过像小火树般的烟花，一手拿1根，对着河水，在噼噼啪啪声中，烟花四溅开来，余晖落入河中。萧逸风也在苏妙琴旁边坐下，借他的烟花点燃了自己手上的烟花，两人就这样一根一根燃放着小烟花。很快，小烟花就也放完了。苏妙琴拿过一直当宝贝的小金鱼，认真地看了看他们，却突然把他们都倒入了河水中，说道：“你们自由了，别再被抓到了。”几条小金鱼在黑夜里面入水后，一下子就找不到了。萧逸风有点感触，知道他放的是金鱼，又何尝不是自己呢？此时苏妙琴突然回头对萧逸风说道：“其实我是骗你的，我是偷跑出来的。”我知道。萧逸风淡淡道。苏妙琴憋了憋嘴道：“连你也骗不了，估计很快爹娘就要来抓我回去了。不过看过这漫天烟花，游逛过这个花灯节，也算不虚此行了。”此刻少女明显情绪有些低落，萧逸风却不知从何安慰。苏妙琴看出了他的为难，豁达的笑道：“没事，本来我偷跑出来就做好了被抓回去的准备，能跟你看过这烟花，玩了好多稀奇东西，心满意足了。只是不知回山以后爹娘会多么生气。师姐，要不我跟你回山吧，我替你跟师傅师娘说情，就说是我要带你下山的。”萧逸风认真道。苏妙琴却是摇了摇头，说道：“我们还是趁爹娘还没来好好玩吧，我们还有花灯没放吧。”说罢从船头离开，重新穿好靴子去找他放在一旁的花灯了。不一会，他捧着自己的花灯来到萧逸风面前，萧逸风拿出火折子替他点燃花灯上的蜡烛，烛光照在两人脸上。苏妙琴笑了笑，走到船头，蹲下去，俯下身子，双手伸入河面，一脸虔诚地把花灯放入河中，仿佛在做什么神圣的事情。回头见萧逸风还傻站原地看着他，俏脸微红，好在夜色下不明显，他不由没好气道：“小风，还愣着干什么？你的花灯呢？还不快放！”萧逸风赶紧依葫芦画瓢，把自己的花灯点着放了。苏妙琴出神地看着河灯飘远，两人的2盏河灯顺流飘去，很快汇入了河灯大军，再也分不清各是两人的。在下一个繁华的街道渡口处，两人上了岸，沿着另一条河阳街道走了回去。路上，苏妙琴带萧逸风逛了不少商铺，给自己也买了不少衣服，也顺便给萧逸风买了数套。萧逸风推脱说自己不需要。苏妙琴美目一瞪，道：“小风，你回去赶紧把你以前那些衣服丢了，太难看了，穿着这行头行走天下，丢了我们无涯店的脸。”萧逸风只得连连称是。苏妙琴自然也没忘给自己父母都买了不少，还有一个个师兄也都没落下。这2个大手大脚的大金主把一个个商贩乐得眉开眼笑。由于不好当众收入储物袋，而两人买的太多，几个店家一合计，找了2个手脚麻利的伙计，跟在两人身后帮两人提东西，避免这2个大金主拿不下就不买了。于是两人就成了前呼后拥的气派模样。不知道的还以为是哪家公子哥出行了。从那条专门卖衣物和首饰的街出来以后，身后的店家那是依依不舍。萧逸风留下了望天楼的地址，让2个伙计帮忙送到望天楼，不然两人手上都大包小包的，就别想再继续闲逛了。两人一路玩到了散会时分，苏妙琴才恋恋不舍地回到望天楼。此时萧逸风手里又拎着不少东西，问过小二才知道两人的东西已经送到萧逸风房中。机灵的小二主动替萧逸风拿过手中东西，萧逸风也没让他失望，给了点小费。小二没有打扰两人，麻利的先走回去了。萧逸风与苏妙琴则慢慢走回北院，走过后院的亭台楼阁，苏妙琴负手走在前面，萧逸风默不作声跟在后面。两人一路无语，送苏妙琴到了他房门前。萧逸风笑道：“师姐，时候不早了，你早点歇息。”苏妙琴笑道：“小风你也早点歇息吧，明日一早我就回问天宗。”萧逸风还想再说什么，苏妙琴抬手阻止了他的话头，摇了摇头。见状，萧逸风沉默不语。苏妙琴一步一步地走回到自己房内，转过身关门之前，回头冲萧逸风灿烂笑道：“谢谢你，小风，今天我玩得很开心。”说罢不给萧逸风说什么的机会，把房门关上了。萧逸风站在门口大声道：“我也是。”离开苏妙琴的房间，萧逸风默默走回到自己的房间。
他打开房门，就看到大包小包的东西整齐叠在房间角落。他坐下，给自己倒了一杯茶，喝了2口，若有所思。结果不一会就听见了敲门声。萧一峰误以为是苏妙琴找自己有什么事情，还有什么东西落下，急忙起身打开房门，却看见了门外站着一道如水般温婉的身影，却是林子韵似笑非笑站在自己门口。萧一峰睁大了眼睛，惊讶道：“师娘，你怎么在这？”林子韵似笑非笑说道：“怎么，我还不能在这吗？打扰你了。”萧一峰连忙让开位置道：“没有，师娘你请进。”林子韵走入房内，轻轻扫了一眼。萧一峰拿出凳子说道：“师娘，您请坐。”林子韵轻轻坐下，柔声对萧一峰说道：“小峰，你也坐吧。”萧一峰坐下后，拿来的干净茶杯给林子韵倒了杯茶，坐立不安道：“师娘，你喝茶，你是来寻师姐的吧？”林子韵也不遮遮掩掩，点头道：“正是。晴儿那丫头跟你一块吧。”闻言，萧一峰脸色一肃，低头说道：“师娘，晴儿师姐的确跟我在一块，但这都是我拐带师姐下山的。师姐天真无邪，受了我的蒙骗，才会私自下山。此事与师姐无关，你跟师傅要罚就罚我吧。”林子韵脸色一冷，缓缓站起来，一字一句道：“小峰，你可知道，若晴儿私自下山，最多被我们禁足1年；而若是你私自拐带晴儿下山，我会带你回山，按执法队的法规，依律罚你面壁3年。我再问你一次，你给我老实说，你确定是你带晴儿下山？”闻言，萧一峰也是一惊，他从未见过林子韵冷若寒霜的模样，知道苏妙琴是他们夫妇的逆鳞，但没想到居然还会惊动执法堂，心中千回百转。此时他脑中浮过无数念头，却不经意间看见了林子韵嘴角微翘，瞬间明了。萧一峰故作坚定地咬牙道：“弟子知错，千错万错都是弟子一人的错，弟子愿意领罚。娘，你别听他胡说，他根本不知情，都是我自己偷跑出来的，我跟你回去受罚。你别为难小峰。”话音刚落，只听苏妙琴焦急地从门外跑进来，一脸焦急跑到林子韵身边，抓着林子韵的手：“师娘，都是我的谋划，不关师姐事。”萧一峰急道。苏妙琴闻言美目一瞪，气道：“小峰，你是不是傻呀？要被关面壁3年的，这也巧。”突然林子韵扑哧一声笑了起来，笑得花枝乱颤，笑到无力地坐回位置上，把苏妙琴给整懵了。苏妙琴呆愣了一会就反应过来，用力一跺脚，脸红彤彤气道：“娘，你骗我们，我不理你了。”林子韵努力板起脸，还是绷不住，打趣道：“我怎么那么像棒打鸳鸯的无良王母呢？”苏妙琴脸更红了，哼了一声，脸转一边去。林子韵笑道：“小峰，你快起来吧，都坐下来说话。你跟晴儿都是我看着长大的，你们那点小心思，我又岂会看不穿？我今晚都跟了你们一路了。”别说正在起来的萧一峰一脸愕然，苏妙琴也张大的小嘴，惊讶道：“娘，你跟了我们一路了？你什么时候来的？”林子韵白了自己女儿一眼，打趣道：“我可不告诉你。”惹得苏妙琴一阵撒娇，但林子韵始终不说。不一会，苏妙琴献宝一般把那堆买的东西一一拿出来给林子韵看。林子韵笑道：“傻丫头，算你有心了。”过了一会，林子韵正色道：“好了，晴儿，玩也玩过了，闹也闹过了，跟娘回去吧，不然你爹要担心了。”苏妙琴脸色一暗，但还是点头称是。林子韵对萧一峰道：“小峰，我们走了，你早点休息。”说罢率先起身朝门外走去，苏妙琴跟在他身后，一脸不舍。临出门前，苏妙琴一脸不舍地回头看了萧一峰一眼，强颜欢笑道：“小峰，我走了，你多保重，别丢了我们问天宗的脸，回山记得给我带礼物。”萧一峰看他这般，心中有一股冲动涌现而出，他长舒一口气，上前一步抱拳道：“师娘，弟子不才，恳请师娘容师姐与弟子一同游历。弟子虽然实力低微，但愿以性命担保，有弟子在，不会让师姐遭受任何危险。任何人想要伤害师姐，得先从弟子尸体踏过去，求师娘成全。”苏妙琴一脸愕然，愣愣站在原地看着他。林子韵回头看着这个视如己出的小弟子，他此时神色是自己从未见过的认真，让他看起来有一种难言的气韵。林子韵却没有因此而松动，冷声道：“你说护晴儿周全，你拿什么保证？”萧一峰自知自己如今的本领难言承担这种话语，但是还是硬着头皮沉声道：“弟子虽然本领低微，但愿舍生忘死护师姐周全。”林子韵见萧一峰丝毫没有退缩，不由笑了笑，轻轻转过头，目光柔和地看着呆愕的苏妙琴，柔声道：“小峰如此，晴儿你自己怎么看呢？”苏妙琴犹豫着呐道：“娘，我……知女莫若母。”见他这般模样，林子韵叹了口气，拉过他的小手，从怀里掏出几张符箓和一瓶丹药，又拿出几个护身法器和一沓银票，一股脑塞到他手上，柔声道：“娘知道你心中向往外面，娘也不拦你了。你爹那边由我来说，娘在出门时候便做好了，倘若带不回你，便给你多几件护身的，
也能护你周全。你跟小风出门在外，自己注意安全，凡事多听听小风的。苏妙琴闻言，扑到林子韵怀里痛哭起来。林子韵抱住她好一阵安慰，然后对萧逸风道：“小风，我知你一向内惠，此次出门，你要多多照顾晴儿，别让晴儿受委屈了。晴儿性子顽劣，你多多担待。”萧逸风连忙称是。林子韵放开苏妙琴，笑道：“都这么大个人了，还哭鼻子？好了，娘要回去了，不然你爹要亲自过来了。”三人走到院子中，苏妙琴将林子韵的身份令牌交还给他。林子韵笑道：“都回去吧，路上多注意安全。晴儿，娘走了。”说完，犹若九天玄女一般，迎着晚风踏月而去。两人在院子中看着他远去。萧逸风回身还想对苏妙琴说什么，却见他头也不回的飞快回房去了。萧逸风丈二和尚摸不着头脑，也只得回房歇息了。御空飞行的林子韵心中却也是思绪万千。他自出问天宗以后，直奔望天城而来。料想二人应当是来了问天城，到了临近问天城，便施展秘法感应了自己身份玉牌的所在，果然在望天城内。苏妙琴却是不知身份令牌上有着林子韵的印记，到了一定距离，施法能感应玉牌所在。林子韵在闹市中找到了闲逛的二人，见苏妙琴一脸雀跃，却也没有马上上前，而是默默跟在两人身后，直到两人上了小船，林子韵也马上雇佣了一艘小船跟在他们身后。那漫天烟火中，出神看烟花的少男少女，少女看着烟火，笑容灿烂；少年望着少女，满是宠溺和心疼。那一脸虔诚放河灯的少男少女，那在街头打闹谈笑的两人却不知道自己也成了别人眼中的风景。女儿那欢呼雀跃的样子，让林子韵也是嘴角含笑，默默跟了一路，直到两人回房才现身。林子韵心中一叹，却不知道在叹息些什么。第二天清晨，萧逸风早早的就起了，洗漱过后，把东西整理了一下后，换来小二给了些许散银，让他把自己的旧衣服拿去送给贫苦人家。随后，萧逸风前往苏妙琴的房间，敲门问道：“琴儿师姐，你醒来了吗？你等一下。”只听苏妙琴的声音从里面传来。过了一会儿，房门打开，苏妙琴换了一身白色衣裙，似乎略施了粉黛，为自己更添3分颜色。她本就漂亮，如此画龙点睛一番，更是动人心。师姐，你这身真好看，我们等下去吃过早饭便出发吧。萧逸风笑道：“好，听你的。”苏妙琴点头，展颜笑道。两人去到前厅用过早饭，收拾了一番后离开了望天楼。小风，我们去哪？苏妙琴问道。哈哈，我也不知道，我们先随便逛逛吧。不过昨天我听小二说，西南方的村落好像有妖孽出没，我们身为正道，自当要斩妖除魔。萧逸风笑着说道。正是。苏妙琴闻言眼睛一亮，立马点头，兴致勃勃的样子。萧逸风知道他想要除魔，不过是一时新兴，根本原因还在于好奇。两人出了城门，在僻静处腾空飞去。但萧逸风和苏妙琴飞出问天城不远，往西南方之时，在飞过一座小山丘时，突然见到3道金光腾跃而上，而后3道金光支撑起一个阵法，瞬间合拢，将两人给困住。两人一时不察，竟然落入了一个阵法之中。此阵屏蔽了外界气息，内部迷雾遍布。萧逸风虽然有些惊讶，但是毫不慌乱，一把拉住苏妙琴，迅速落地，抽出落红剑，凝神以待。什么人？萧逸风将苏妙琴护在身后，开口问道。只见阵中走出3人，站在两人对面，竟然都是筑基初期修为。其中一人尖嘴猴腮，有点龅牙，正是萧逸风异常熟悉的李立方。另外2人都是一身黑袍，兜帽遮脸，看不出是什么人。不知道李师兄将我们2人拦在此处，意下如何？萧逸风淡淡一笑，开口说道：“小子，亏你还笑得出来，今天就是你的死期。”李立方狞笑一声说道：“哦，我与李师兄，你往日无冤，近日无仇，不知为何李师兄你频频针对于我？我相信不仅仅是因为林师妹的事情吧？”萧逸风倒是十分好奇，师兄能否让我做个明白鬼呢？哦，既然你要执意要知道，那我就告诉你，你可还记得你无涯殿的李灵宗？李立方冷声道：“李灵宗是什么鬼？我从来不认识，不知师兄你是否有所误会？”萧逸风愕然：“萧师弟你还真是贵人多忘事呢。当初由于你的入门问题，无涯殿可是牵连了的不少人，估计萧师弟你都不记得了呢。我只是多说了2句，就被罚去外门。”其中一个黑袍男扯下兜帽，却是一个长脸都消瘦青年，在那里冷笑道。经他提醒，萧逸风终于想起当初由于自己修炼慢导致整个无涯殿内风言风语，3师兄以铁血雷霆的手段将此事有关的都处罚了的下去。这么说这件事还真与自己有关，自己好像还真不远。他哭笑不得，开口问道：“那你就是李灵宗哥？几位在这里拦下我2人，今日是不肯善了了？”“对，
你们两个今天都得死在这里，有什么遗言就交代吧。剩下的一个黑袍人怨毒的开口，他一开口，萧逸风就认出来他的声音，笑道：“我倒是谁呢？原来是传说中被废去修为的李元明，李大执事。没想到你们青山宗竟然敢阳奉阴违，倒是好胆。”被识破身份，李元明也不再伪装，一把将头上的兜帽给扯下，恶狠狠地看着两人，特别是苏妙琴。爹，这么杀了他们，也太便宜他们了。特别是这小丫头，真是好看啊！这可是无涯店店主的女儿，不如我们几个好好玩一玩。那李灵宗淫笑道。李立方闻言也往苏妙琴身上上上下下打量，如梦初醒般露出一脸猥琐的笑容，点头道：“宗哥说的倒没错，到时候就让这小子在旁边看着，以报我的深仇大恨。”苏妙琴被他们那淫邪得宛若实质的目光看着，浑身不舒服，身子一侧，往萧逸风身后一躲，一脸嫌弃道：“你们这些问天宗的败类，无涯店将你逐出店内，果然是正确的。”萧逸风看了他兄弟二人一眼，脸色逐渐冷了下来，说道：“两位癞蛤蟆还想吃天鹅肉？我奉劝几位，如果说还想留一条活命，就赶紧退去。这是我对几位最后的劝告，如若不然，恐怕会性命不保。”三人闻言哈哈大笑。李灵宗嚣张的踏前几步说道：“幸运的小子，你还在狂妄？你已经落在了我们的阵法范围内，此阵屏蔽气息，哪怕你们死了，也不会有人知道。到时候我们早带着你们身上宝贝远走高飞了。”李元明二人也看着两人手中的仙剑，一脸垂涎。李立方不知从何处得知了萧逸风将要下山的消息，约上了李元明，想要杀人夺宝，然后逃亡天下。两人本来昨日就尾随着萧逸风，却不料半路上冒出了一个苏妙琴，导致他们不敢随意动手，特意联系了在远方的李灵宗过来。等李灵宗赶到后，几人就在这次必经之路布下阵法，却不知是他们的幸运还是他们的不幸，他们恰好与林子韵错过了，根本不知道林子韵曾经到过，否则的话，恐怕他们就不能在此大放厥词了。这几人真是恶心，杀了吧！我现在正需要精血。久不开口的斩仙剑灵居然主动开口了，倒是让萧逸风喜出望外。斩仙，你那就好，你等一下附身在我这把落红上，提升它的威力，不要让人发现了。萧逸风以心声道。斩仙剑对他对自己了若指掌，已经丝毫不感到惊奇了。闻言，剑灵从储物戒中飞出，顺着他的手臂悄悄依附在落红剑身上。落红仙剑虽然是中品仙剑，却没有自己的剑灵，如今被斩仙剑灵附体，瞬间红光大炽，威力恐怕已经接近上品仙剑了。有了斩仙剑剑灵的帮助，萧逸风大为淡定，手指在背后朝苏妙琴打了个手势，突然笑起来说道：“那几位可能得想想等一下怎么死了，你们就不想想，堂堂无涯店店主的女儿跟我在一起，店内又岂会不派高手随身保护呢？师兄，出来吧！”对面三人闻言一愣，然后瞬间冷汗直冒，纷纷抬头望着阵外。然而正当他们失神的瞬间，萧逸风手提落红，鬼魅一般一闪而逝，瞬间临近了站在最前方的李灵宗，然后一剑划出，剑上蕴含着一道淡淡的红光。李立方等人没想到他居然会如此胆大，居然敢主动出击，心神又在阵外，一直被打了个措手不及。李灵宗毕竟也是筑基修为，瞬间将护盾展开，手中长剑横剑在身前一挡，打算挡下这一击，再与几人合击萧逸风。却不料他护盾和手中的长剑仿佛都是纸糊的一般，瞬间被萧逸风手中那柄落红一剑斩断，而后一剑斩在他身上。旁边的李立方两人只见萧逸风气势如虹，手中长剑上燃起熊熊烈焰，一剑斩在李灵宗身上，李灵宗毫无反抗之力，瞬间被劈成了两半。而后他残躯身上腾起熊熊火焰，而后化作飞灰，根本没人留意到他在化作飞灰之前，其实已经被斩仙剑灵给稀释干净全身精血。堂哥，宗儿！李元明和李立方在旁边救之不及，目眦尽裂。他们没有想到萧逸风说动手就动手，并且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竟然将李灵宗给斩杀，一时之间既是愤怒，又为萧逸风的实力而震惊。正当两人想动手时，那边苏妙琴也丝毫不废话，手中仙剑一掷而出，在空中化作数十道剑影笼罩两人。萧逸风见状一跃倒退开去，毕竟刚才那一剑看着帅气，实际瞬间抽干了他体内的真元，两人也就被他一剑之威震慑，不然恐怕早发现萧逸风外强中干了。如果苏妙琴救之不及，萧逸风也只能激发盘龙玉佩了。苏妙琴手中牵引飞剑不停，脚下一踩，又是一头巨大的火凤展翅而飞，向两人扑去。两人的三才阵法由于李灵宗被杀已破，惊慌失措之下，李元明顾不得更多，手中铁拳连连挥出击飞那些飞剑，但随之而来的火凤瞬间冲他身上将其燃烧，这回可没有玄逸再来给他救命，他惨叫一声，瞬间化作飞灰，步了李宗元的后尘。
原本以为自己占据大优势的李立方，见着却起纠落之下，瞬间情形就反转，自己2个亲友都被击杀。他腿一软跪了下来，连连在地上磕头道：“萧师弟，还有这位师姐，饶命！我也是被迫的，我以后再也不敢了。你们看在大家同是问天宗弟子份上，饶我一命吧。你刚才不是还说要好好把玩我一番吗？怎么现在反而跪在地上磕头求饶了？”苏妙琴厌恶地看了他一眼，然后又开口说道：“问天宗有你这种渣子，真是师门不幸，我这就替师门清理门户。饶命啊，饶命啊！我知道一个遗迹的下落，求2位高抬贵手，我愿意拱手相让。”李立方开口说道：“哦，什么遗迹？说来听听。”苏妙琴倒是来了兴趣，却不料李立方趁着跪地磕头的瞬间，手按在地上，手中灵力灌入地下。萧逸风2人脚下瞬间升起无数藤蔓，还有厚厚的土墙将2人包围。苏妙琴猝不及防被困住，他起身趁机就想跑，却不料背后突然刺来一剑，将他一剑穿心。萧逸风眼神冷漠，从他背后刺出一剑，冷冷说道：“我早就知道你这种人不会安什么好心，你擅杀同门弟子，执法堂不会放过你的。”李立方狠狠地说道：“这事就不需你担心，还得感谢你们布下的这屏蔽气息的阵法。只要你们3人死了，谁会知道呢？”萧逸风催动手中落红，斩仙剑灵瞬间吸食干净他鲜血。他在苏妙琴破开藤蔓的一瞬间，将其化作飞灰。居然敢骗我！气死我了！苏妙琴气急，然后他就看见了萧逸风干脆利落将其斩杀。他不由瞪大了眼睛，说道：“小风，看不出啊，你这人居然如此人狠话不多。师姐，你还好意思说我？”萧逸风倒是颇为意外地看着他：“我刚刚这不是怕他们伤了你吗？”苏妙琴脸色微红。萧逸风没想到这个养尊处优的小公主居然也是一个狠人，刚才下手击杀李元明根本就没有手下留情，刚才只是江湖经验略微欠缺了，猝不及防被李立方给骗了。他若是再成长一番，恐怕自己对付他都有些麻烦了。萧逸风摇了摇头，低头弯腰从地上捡起那3人的储物袋，将之都收在手中，然后撒出一堆火，将所有痕迹焚烧殆尽。师姐，他应该没骗我们，这所谓遗迹藏宝图应该的确是有的。萧逸风笑道，而后他打开储物袋，从中取出了一个3张小图。然而苏妙琴却没看出来，这图看似是从李立方3人的储物袋中取出，其实是从萧逸风的储物戒里面拿出来的。这正是萧逸风早就准备好了假遗迹图，想找机会让苏妙琴偶然发现，却没想到机会这么快送上来了。苏妙琴一听居然真的有遗迹，一时之间喜出望外，不疑有他，连忙拿过遗迹图观看。他看了一会，兴致勃勃对萧逸风说道：“走，小风，我们去找遗迹吧。”萧逸风点了点头，说道：“师姐你喜欢就好。”2人重新驾驭起飞剑，瞬间离去，仿佛刚才什么事情也没有发生一般。大半个月后，问天宗所在琼霄国南方海边渔村的小道上，走来了2个年轻男女。女子一身红裙，明艳动人；男子一袭轻薄长衫，俊朗不凡。2人一看就不是普通人。只听那绝色少女手里拿着张残图，不满地说道：“都是骗人的，一路上所谓的妖魔都是些装神弄鬼的家伙。希望这个得到的海外遗迹图是真的吧？”萧逸风苦笑道：“之前我们所在试问天宗附近，若真有什么妖魔鬼怪，估计也早被正道中人除了，哪里轮得到我们？”这2人正是萧逸风和苏妙琴。原来2人一路下山游历，所到之处那些所谓的妖魔鬼怪，要么是人为假扮的，要么是子虚乌有的，倒是让兴致勃勃的苏妙琴垂头丧气起来。好在2人终于遇到一只筑基小妖袭击2人，苏妙琴大发神威斩杀后才心满意足。他认真研究起从李立方处得到的所谓遗迹图，上面标注着此地外海有遗迹，但他却不知道所谓的藏宝图是萧逸风所制作的，为的就是将苏妙琴带往此地。而他这么大费周章折腾这么张图，自然是有目的的。他弄此图要骗的不是苏妙琴，而是掉在2人身后的人。毕竟以苏妙琴的阅历，萧逸风胡乱说他也会信。只是萧逸风感觉到背后一直有人跟着自己2人，他料想应该是师父师娘派出了保护2人的。想来2人这一路如此安静，也是对方先将前路给推平了。2人一路走走停停，风景看了不少，一路走来千奇百怪，各式各样的习俗，各种不同身份的人，都让没见过世面的苏妙琴看得津津有味。2人一路游山玩水，由于林子运给的银票实在太多，2人一路过得倒挺潇洒，说来也是托了苏妙琴的福。萧逸风一路七拐八拐的，终于将苏妙琴带来了自己的目的地渤海边的一座小山村。萧逸风此行并非为了降妖魔，而是找回自己上一世的灵宠玄霜冰蟒。这玄霜冰蟒他在叛出宗门后便一直带在身边，上一世陪他征战四方，生死相伴，可谓是劳苦功高。由于他当年在海外的废墟遗迹中找到
这玄霜冰蟒比较晚，玄霜冰蟒在蛋中消耗了大量的本源，导致先天不足，一直无法突破大成期，是他多年以来的遗憾。这次执意提前下山，一是为了避开师门关注，寻求突破筑基的机会；二是寻找一处秘宝，为日后做准备；三则是提前来此看看，早个10余年，能不能让玄霜冰蟒本源受损轻一点。两人走入村中，只见此地跟当年所见并无什么不同，渔村内屋舍林立，屋顶与房梁间隙间露出的缝隙中还能看到一丝光亮。而在这些破旧的木屋中间，几间瓦房正冒着炊烟，屋内隐约传出一阵饭菜的香味。走进村中，两人便听到远处传来一声声孩童嬉戏玩耍的笑闹之声，让人放松下来。萧一峰带着苏妙琴走到一棵大树木底下，对一位在此乘凉的老妇人问道：“老人家，我们是路过的旅人，不知道贵村村长在哪里？你们两个找村长干什么？”那老妇人问他：“我二人出来贵地，想要在此地借宿一宿，不知是否方便？”萧一峰笑道：“此地民风淳朴，虽然不富裕，但都十分热情。”那老妇人见苏妙琴和萧一峰两人衣着不凡，谈吐有礼貌，苏妙琴更是长得水灵动人，那何必去找村长呢？两位若是不嫌弃，不妨去我家中住一宿，我家中也只有我一个老太婆。老人家嘴里乐呵呵的笑道。苏妙琴和萧一峰对视一眼，笑道：“那谢过老人家了。”萧一峰拿出银两递过去给老人家，老人连连摆手道：“我老人家不需要这些，你们两人在我那住宿，给我添点人气，有空陪我说说话，我就感激不尽了。”老人十分热情好客，引着两人回到了他家。一路上遇到的村民都十分友善的，纷纷向两人点头示意，一些小朋友还盯着两人看个不停，十分好奇。老人家家里果然如他所说的，只有他一人，那是一间不大的砖瓦房。从老人的嘴里了解到他子女大了，都搬出去住了，在城里面工作，一年到头也不回来一趟。老人还养了不少鸡鸭，他非常热情的要宰了给两人吃，两人阻拦不得，只得由着他去了。老妇年龄虽大，但手脚十分麻利，一个人在厨房忙活，倒让两人非常不好意思。老人家十分善谈，苏妙琴也非常会哄老人家开心，一顿饭吃得其乐融融，不缺话题，倒让担心这小公主有公主病的萧一峰放下了心。饭后，萧一峰主动收拾碗筷，苏妙琴则陪老人家在餐桌前陪老人家聊天。小姑娘真有福气，现在肯做家务的人太少了。老人家看着萧一峰，乐呵呵道：“老人家你误会了，我们不是那种关系，他是我师弟。”苏妙琴忙道。老妇人怀疑的看了两人一眼：“你可别骗我老人家老眼昏花，我可不会看错，像你们这样因为父母不同意逃出来的，我可见多了。”苏妙琴哭笑不得，好说歹说才让老人家相信，结果老人家又极力撮合他们两个，说萧一峰看上去就是个好孩子什么的。等萧一峰回来，就看见他一脸通红，他何等耳力，听得一清二楚，只当不知道，避免苏妙琴尴尬。第二天一早，两人辞别老人离开村庄，老人家依依不舍，一直一个劲的交代下回过来，要看过来看望他。离开村庄，两人开始驾驭飞剑腾空离去。在临走之前，萧一峰故意将一颗延年益寿的丹药扔进了老人家里的水井里面，并且悄悄用灵力为老人梳理了一下身体。两人一阵乘风破浪，御剑飞行在海面上，向着所谓遗迹图标识的方向飞去。萧一峰拿出了一个罗盘，细细分辨方位，这些都是他们为了出海寻宝所做的准备。就这样，两人在茫茫大海中飞了一整天。苏妙琴的表情也从一开始的惊奇慢慢变得沉默起来。一望无际的大海，看来看去都是海水，看久了总会让人觉得枯燥乏味。好在旁边有萧一峰在，不然他觉得自己要疯了。萧一峰表面上是在看海图，实际上是根据自己印象中的方位直飞。到了夜间，两人还是没有到达目的地。萧一峰拿出了一艘飞船的模型，往水上一抛，那小船就化作了一艘巨大的飞船，稳稳当当落在水面上。两人飞入船中，只见此船跟当年柳寒烟所运输入门弟子的飞船有几分相似，却小了不少，只有2层，正是两人为了出海寻宝而在附近的修真方式购买的。两人休整了一晚，一夜无话。第二天，两人早早的洗漱完毕，精神充足的两人收起飞船继续飞行。之所以御剑飞行而不用飞船，并不是说那飞船不能使用，而是消耗灵石过多，速度太慢，远不如两人自己御剑飞行快。两人又飞了2天1夜才到达目的海域，那是渤海中间的一片海域，但这里跟其他地方一样，一片蔚蓝的天空和白茫茫的海水，哪里有什么岛屿？两人不禁面面相觑，苏妙琴不禁怀疑起自己拿到的遗迹图是不是骗人的。而由于海图是萧一峰自己画的，自然不可能是假的，他只是疑惑怎么当年的岛屿遗迹怎么不见了？难道自己来早了？那海岛遗迹没有浮现出来？小峰，这是怎么回事？怎么什么都没？
难道那个遗迹图是假的？苏妙琴不由问道。可能是位置有些偏差，要不我们在附近海域再搜寻搜寻。萧逸风提议道。两人大费周章才来此一遭，自然不愿意如此轻易放弃。苏妙琴点了点头。两人开始在附近的海域搜寻了一圈又一圈，然而却仍旧没有任何发现。别说岛了，连礁石都没有浮头的。入夜，两人又将那飞船放入水中，在此歇息。萧逸风两人商量了一番，决定再搜寻2天，若是仍旧没有岛屿踪影，那就打道回府。第二天，两人又分头行动，在海面飞行的一方搜寻了一整天。傍晚时分，萧逸风先行回约定地点，将飞船放下。没多久，垂头丧气的苏妙琴也飞回到飞船上，唉声叹气的。小风，果然那些遗迹仙府都没那么容易找到，天才地宝什么的，哪有这么容易找到啊？苏妙琴有几分气馁的说道。他其实并不是真的在意这些天才地宝或者遗迹，只是想要找到一个仙府或者遗迹一宝，好奇之心。师姐，这应该是我们机遇未到吧？不过看这天气，怎么好像要下雨的样子？萧逸风苦笑道。闻言，苏妙琴也走出到船舱外，抬头望着那开始乌云密布的天空，不由纳闷道：怎么突然之间就乌云密布了呢？这大海天气变化真快。两人想不明白，也就没放心上，转身回到飞船上歇息。结果到了后半夜的时候，突然狂风大作，雷声密集，而后暴雨倾泻而下，海面上狂风大浪掀起来，将飞船摇得东倒西歪。萧逸风连忙施法稳住飞船，两人走出船舱一看，只见外面瓢泼大雨，电闪雷鸣，整个大海风起云涌，仿佛大浪滔天，仿佛要将整片大海都翻腾过了一般。天上地上都黑压压，一副末日的景象。纵然两人都是身具道法的修行中人，遇到如此天地动荡的景象，都忍不住为之震撼。苏妙琴更是被如此景象吓得脸色发白。倾盆的大雨倾泻在两人身上，密集的雨水弥漫四周，以两人的目力也只能看到几十米开外的景象。海面上的风浪更加严重了起来，10几米的巨浪掀起。就在这时，苏妙琴眼尖的发现黑暗之中有东西向着两人靠近，他不由指着雨水深处对萧逸风说道：小风，你看那是什么？有一座岛屿飘过来了。萧逸风这才感应到远处竟然黑压压的飘了一座巨大的黑压压的东西，看轮廓居然是一座巨岛。两人都被这诡异的景象给搞懵了，为什么大雨滂沱之中会有一座巨大的岛屿顺流飘过来？那巨大的岛屿离这两人越来越近，两人这才看清，果真是一座巨岛，上面还有一棵苍天般的大树笼罩了半个岛屿，洒下一片片绿光。一个巨大的屏障张开笼罩住整个岛屿，外面的风雨根本无法进入到里面。整座岛屿上有10几座高大的山峰，如同一把把利剑一般直冲天际。岛内弥漫着一股雾气，只能看到那参天大树的影子在雾里面若隐若现，洒落着淡淡的绿光。随着岛屿的靠近，两人身边的海浪越来越高，像是被那岛屿给推过来的一般。萧逸风一眼就认出了，这就是当年自己所看见的岛屿遗迹，但自己所看见的可不是这般完整的岛屿，而是一个圆形环岛。难道自己晚到几年，这座岛屿竟发生了如此大的变化？突然，岛屿前方升起来一座巨大的山峰，掀起滔天巨浪，那山上还有2团巨大的火光。萧逸风两人凝神望去，才发现那哪里是什么火光，分明是2只巨大的眼睛，而那座在岛屿前方的山峰分明就是他的巨大头颅。小风，你看这像不像是一只巨龟驮着一座岛屿？苏妙琴难以置信地说道。萧逸风点了点头说道，不是像，根本就是。萧逸风压根就没想到前世自己所看见的环岛遗迹竟然是一只巨龟背后的背着的岛屿。应该是自己来时这巨龟已经死透，所以才导致自己连一点生命气息都没感觉到。这荒岛当时所在的位置就跟现在的位置一模一样，这么说这巨大的妖兽极有可能是死在了此处。想到此处，萧逸风心中不禁骇然，难道这巨龟就死在今晚？随着巨龟脑袋露出，他身上强大的气息波动也传出，萧逸风脸色微变，元婴巅峰的妖兽。那妖兽像2个大火球一样的眼睛向两人看来。萧逸风不禁大吃一惊，急忙拉上苏妙琴飞出飞船外，反手一招将飞船收起，给放入储物袋之中。两人就这样屏起气息，飘在半空之中，屏气凝神，被那巨大妖兽所盯着，若他有任何动静就准备跑路。好在那妖兽不知为何眨了眨眼睛，又转身回去，只是传出一个神念，人类离开此处。萧逸风急忙拉着苏妙琴就远遁开去，那巨大的乌龟也没有理会两人的离去，只是一动不动的在风雨之中望着天空，不知在等什么。两人在远处停留了下来，回身望着那巨龟，想看看他搞什么名堂。过了一会儿，突然之间巨龟身上一股强大的气息升腾而起，他朝着天空怒吼一声，天空中突然乌云密布，电闪雷鸣，天上所有的乌云都凝聚在一块，形成一个漩涡状。
里面一道恐怖的天雷划过。这只巨龟居然要渡劫！萧逸风恍然大悟地说道：“小风，你是说这大乌龟要在这里渡劫吗？”苏妙琴一脸好奇地看着远处的乌龟问道。萧逸风点了点头说道：“没错，怪不得今天的天气如此诡异，原来是天劫锁定了这只巨大的乌龟。小风，你说它能够渡过这个天劫吗？妖兽的天劫跟我们的一样吗？我还是第一次见。”苏妙琴一脸好奇地问道。妖兽的天劫比我们人类要难，它这应该是元婴晋升出窍的4重天劫。这天劫的气息如此恐怖，估计以这巨兽的能力，能不能渡过还在五五之间。萧逸风沉声道，然后他不禁就想起上一世在这里看到环形的巨岛遗迹，由此推算出这妖兽应该是陨落在这天劫之中了。当时自己看见的玄霜巨蟒就是在岛内残破的神木之内。轰！只见随着天地之间的灵力的汇聚，一道巨大的天雷从天而落，重重朝那被锁定巨龟劈去。那巨龟不躲不闪，猛地张开巨大的大口往天上一吐，只见一个巨大的雷球与天上的天雷相撞，跟天雷互相抵消。这不是挺容易的吗？这妖兽也挺厉害的嘛。苏妙琴不禁夸赞道。这只是第1道天劫，以这妖兽的气息来看，它起码会有7道天劫。萧逸风摇了摇头说道。果然，话音刚落，天上的劫云重新凝聚起来，巨大的雷电又重重地劈下了一道，而后根本不给喘气的机会，又是一道巨雷砸下。2道天雷同时落下，将天地之间照亮一大片。只见那巨大的乌龟低吼一声，它背后的背甲发出一片亮光，整个岛屿上一座座山峰竟然凝聚出一团团雷电，雷电之间互相呼应，连成一片，在它上方形成一个巨大的护盾，将它整个包围住。2道天雷劈在那护盾上，第1道护盾劈碎，第2道重重劈在它身上，将这巨龟都劈进了海里面。这巨龟过了好一会儿才慢慢游上来，海面上漂浮出一片暗红色的血液。苏妙琴不禁目瞪口呆，这2道雷霆的威力竟然如此恐怖，比起这2道天劫，自己所遭遇的1重天劫简直就是一道小闪电一般。不由想到，等将来自己晋升出窍期的时候，那将面临这样恐怖的天劫吗？自己能安全度过吗？师姐不必惊慌，这是因为这妖兽本就寿命极长，同境界他们的实力比我们修仙者还要强上不少，因此越高等级的妖兽遭受的天劫越为严重，像我们人类一般不会有如此恐怖的天劫的。萧逸风担心苏妙琴会受到这天雷影响留下心魔，急忙出口安抚道。苏妙琴惊魂未定地点了点头说道。只见天上的劫云释放3道之后，仿佛后劲不足，正在重新凝聚，酝酿着更加恐怖的雷霆，相信剩下的3道应该会更加恐怖。那边有一股很强的气息正在急速赶来，那是什么东西？正在此时，苏妙琴突然指着远处一处黑暗中道。萧逸风虽然灵觉比他强，但由于没有筑基神石无法外放，所以才后知后觉感觉到远处一股强大的气息已经出现了个小黑点，正朝这方向掠来。等那东西临近了，2人才发现那是一只巨大的巨鹰，全身灰扑扑的，眼神凌厉，嘴角微弯，翅膀上是一片片剑羽。只见巨鹰一声厉鸣，尖锐的声音响彻整片海域，让萧逸风2人不禁感觉神魂一阵动荡。吼！那只巨龟也发出一声怒吼，它的吼声中透露出一股外强中干、气急败坏的意味，仿佛是在说怎么会被对手发现了呢？那巨鹰迅速由远及近，却不发动攻击，只在巨龟周围盘旋，虎视眈眈。一双硕大的鹰目之中透露出些许狡猾的意味。他自然也留意到了苏妙琴和萧逸风2人，却不屑一顾。可能在他们这等存在看来，这就是2只大一点的蚂蚁罢了。萧逸风敏锐地察觉到这巨鹰身上那不比巨龟弱的气息，若以他的判断，应该也是在元婴巅峰的妖兽。天上劫云终于凝聚完毕，又是一道巨大的天雷砸下。这次的天雷比之前的气息更强，并且幻化成了一条巨大的雷龙模样，咆哮着冲着那巨龟而去。巨龟顾不得理会自己的老对手，全神贯注，准备躲过这一道天雷。只见他身上的一座座山峰再次亮起，汇聚出一道巨大的雷电，然后汇聚成一把雷电之剑，往天上倒劈而去。然而很快就被那雷龙给吞噬。但他也并不气馁，一道又一道的雷剑如同连珠箭一般往天上刺去，仿佛不将那雷龙磨灭永不罢休一般。一时之间，那雷龙跟雷电之剑在半空之中不断相遇，花火四溅。那雷电之剑将那雷龙给削弱了几分，却仍重重砸在它形成的屏障之上。巨龟身上的山峰被这雷电劈在上面，一时间甲片乱飞，竟然崩断了好几座山峰，洒落无数鲜血。而这巨龟遭此剧痛，发出一声惨叫。远处的巨鹰看见此情此景，不再犹豫，在空中一停歇，双翅一收拢，无数飓风盘旋在它的翅膀之下。而后它双翅一展，
双翅下的无数飓风汇聚成风龙，卷向巨龟卷动而去。巨龟刚刚遭受到雷电天劫的打击，处于全身麻痹之中，只能把头往岛内飞快一缩，不管不顾，任由那飓风砸在身上，又劈断了数座山峰。他从龟壳里面传出一声闷吼。然而事情还没完，天上的天雷又落了下来，丝毫不给他喘息的机会。而这次砸下的天雷凝聚成了一道雷剑的模样。巨龟躲在壳内，会聚集剩余的10余座山峰的力量，重新汇聚出一道屏障护在自己周围，但被那天上刺下来的天雷剑瞬间刺破，并重重地刺了进龟甲之内。那柄雷剑其根没入，只留一柄剑柄留在外面，而后炸裂开来，将那巨龟的身体炸得皮开肉绽。扎根在岛屿上的那棵参天神木也被擦了一下，一瞬间焦黑一片。萧逸风、苏妙琴两人都被这天雷的威力给震撼到，如此强大的妖兽在这天雷面前简直毫无还手之力。苏妙琴更是目露不忍之色，哀伤道：“这就是天地不仁吗？我们会不会也要这样一天呢？”萧逸风闻言怔怔出神，回想起自己的上一世，不就是陨落在自己曾经心爱的女人林清言手上吗？或许也是自己的命运吧。两人都以为这巨龟必然陨落，因为天劫威力巨大，而且旁边又有宿敌虎视眈眈，恐怕这个巨龟是没办法度过这劫难了。却不料那被雷电擦伤的参天神木上居然洒落一片片绿光，那绿光洒在那巨龟的背上，他血肉模糊的后背以肉眼可见的恢复过来，除了那斩断了山峰以外，其他伤口迅速愈合了起来。神木洒下光辉以后，无数叶子枯黄，而后落下，瞬间憔悴了不少。萧逸风两人对视一眼，都看出了对方眼中的惊骇，没想到这参天神树居然有如此功效，怪不得这巨龟要将其背在背后。而天空之中的那巨鹰也看见了这一幕，眼中又露出了贪婪的眼神。他迅速看了一眼劫云，只见他鸣叫一声，冲入劫云笼罩之中，巨大的鹰爪向那巨大的神树抓去，仿佛要将它连根拔走一般。那巨龟哪肯让这宿敌将自己的宝贝夺走，只见他奋力最后的力气，无数雷电朝那巨鹰刺去。然而那巨鹰虽然体型硕大，但却身躯极为灵活，躲开了几道闪电，瞬间临近了那参天大树，伸爪抓向那神奇的神木，仿佛雄鹰抓兔一般。却不料此时一道黑影迅速如闪电从那巨木上瞬间扑腾而出，细长而迅捷朝那巨鹰咬去。那巨鹰一不小心被他给咬中翅膀，在那里扑腾起来，发出一声凄厉的鸣叫。只见他双爪成钩重重地抓在黑影身上，翅膀一收一张，朝天上飞去，这才逃脱了出去。然而落下了一地的灰色羽毛。萧逸风两人也趁此机会看到了刚才袭击那巨鹰的黑影是什么，只见那竟然是一条布满鳞片的黑色巨蛇，而它的尾部居然与巨龟连接在一起，或者是它就是巨龟的一条巨尾，那巨龟的尾巴居然是一条巨大的巨蛇。如此诡异的情况让人目瞪口呆，萧逸风更是觉得那黑蛇有些熟悉。就在巨鹰想逃出去时，第6道天雷重重砸下，那巨龟仰天咆哮一声，伸出巨大的头颅，闪电一般朝那巨鹰咬去，再也不管天上砸下来的天劫，奋力将那巨鹰纠缠住。天雷化作一杆杆长枪，如雨一般刺下，将两个巨兽都笼罩在内。眼看天雷就要重重地砸在巨鹰和巨龟身上，那巨鹰迫不得已张开双翅，无数飓风朝天上的劫雷扇去，将无数雷枪劈飞。然而天雷仍然落下，将两兽都刺得遍体鳞伤。但第6道天劫熬了过去，巨龟眼里露出些许奸计得逞的意味。巨鹰被迫的替那巨龟抵挡了一道天雷，然而天劫却仿佛被激怒了，天上的雷电沸腾起来，一股恐怖的气息锁定了巨龟和巨鹰。萧逸风摇了摇头说道：“天劫本是天道给渡劫人的一道考验，一旦有他人插手进去，只会增加天雷的威力。这巨龟本来凭借着那神木可以安然度过此天劫，却要自作聪明的将这巨鹰拉进自己的天劫之内，想来第7道天劫会更加恐怖。”显然那巨龟也没有料到自己自作聪明的行为会引发天雷的狂怒，只见天劫重新汇聚，在天上翻滚凝聚，最后化作一道巨幕，盯着这片海域。巨大的雷电还没落下，就已经能感觉到那毁天灭地的威能。感受到天雷的恐怖，那只巨鹰想要离去，但那巨龟此刻岂肯放任这搅坏自己渡劫的罪魁祸首离去？一龟一鸟居然在天雷底下打了起来。那黑蛇迅若闪电飞来，加入战团，看上去是以2打1。然而巨龟已经伤痕累累，那巨蛇与他同源，又岂会毫发无伤呢？两者气息为米，虽然以2打1，却依旧奈何不了那巨大的神鸟。那巨鹰展翅高飞，趁着黑蛇飞扑而上的时候，找准机会，双翅撒下无数飓风，逼退了巨龟，而后迅速在神木绕了一圈，在巨蛇追击时候，朝两者的连接处飞去，双翅一收，化作一道利剑，瞬间斩在那巨龟和巨蛇连接之处，将其彻底斩断。那巨蛇和巨龟同时痛吼一声，
无数鲜血洒出，那黑蛇失去了力量来源，跌落在那巨大的神木旁边，抽动不已。巨龟屁股后面的尾巴处旗杆断，鲜血染红的整片海域。就在此时，最后一道天雷终于凝聚完毕，从天上砸落而下，化作9条雷龙，咆哮不已，仿佛要将这敢挑衅天劫的两兽都给击杀掉。巨鹰眼看来不及躲避，只得被迫迎战。其中有3道天雷朝他看来，锁定了他，剩下的6道都看向了巨龟和黑蛇。只见巨龟咆哮一声，奋起最后的余勇，全力催动那神木上的光辉洒向自己身上。他的伤口与肉眼可见的愈合，那跟他脱离了联系的黑蛇虽然也奄奄一息，但伤口也在神木治疗下愈合了，挣扎着爬起来，望向高天。一蛇一龟盯视着天上的6道雷龙，纷纷用出了最后的力气，打算抗衡这最后几道天劫。轰！9道天雷同时落下，巨大的雷电仿佛贯穿天地。然而却不料那巨鹰却对天雷的袭来视若无睹，他竟然趁巨龟心思全在天雷之上时，在半空中再化作一道巨大的黑剑，瞬间穿透了整个巨龟的背，从之前被天雷炸破的背甲处瞬间刺入到了巨龟体内。再次从巨龟体内飞出时，嘴里已经叼着一颗巨大的心脏，里面蕴含着一颗金黄内丹。他鹰嘴迅速动了几下，将其吞咽了进去。巨鹰得意的长鸣一声，他气瞬间又增强了不少。但身后的几道天雷也迅速而来，而后他展翅迅速地朝神木抓去。那黑蛇被这突发情况弄得措手不及，回过神来怒极，哪里允许他这样做，重重的腾空而起，一头撞在了那神木之上。巨大的神木竟然被他一撞断成2段，他却被身后的3条雷龙缠绕住。巨鹰不敢停留，狠狠地抓住顶上的树冠，迅速飞去。他浑身飞出无数羽毛，瞬间划出一道道剑光，重重地劈在巨龟部下的屏障上，带着3条雷龙朝远处掠去，片刻不敢停留。这一场交手在瞬息之间，把远处的萧逸风和苏妙琴都看愣了。萧逸风自从那巨蛇露面开始，就隐隐觉得有些熟悉，此刻看见巨蛇奋不顾身撞断神木，任由天雷劈在身上的神态，终于确定了一件事，这巨蛇肯定与的灵宠玄霜冰蟒有关。难道这玄霜冰蟒竟然是他的孩子？这一道天雷仍不肯罢休，3条雷龙贯穿了巨龟的全身，将巨龟彻底给击杀。他被从中间贯穿，无数的灰烬飞出，而剩下的半截神木也被波及劈得一片焦黑。那黑蛇被3道雷蛇缠绕周身，却没有束手就擒，而是浑身凝结出无数厚厚的黑色冰甲，额头冒出一道独角，吸纳着雷电。他居然想吞噬天雷，然而却是螳臂当车，瞬间被击打得鳞片翻飞，而后如同一条死蛇一般落在了岛屿上神木旁，一动不动。天上的天劫终于缓缓散去。苏妙琴正为这惊奇的一幕而震惊时，却发现萧逸风目光中的难以置信。他不由看向萧逸风问道：“你怎么了，小风？”萧逸风心中震惊的是，他终于认出来，这黑蛇必然是自己的灵宠玄霜冰蟒，只是不知道为什么长得不一样。他摇了摇头，拉着苏妙琴说道：“师姐，我们去救那黑蛇，我感觉这黑蛇与我有缘。”而后他一拉，与苏妙琴2人迅速向那劫云下方的巨龟处飞去。苏妙琴瞪大了眼睛，一脸疑惑问道：“啥？你这还能看得出他跟你有缘？”萧逸风一边飞，点了点头说道：“对，就是一种玄而又玄的感觉。”只见雷劫落处，那巨龟彻底被贯穿，已经一动不动了，应当已经死透了。巨龟形成了一座环岛，中间就是无尽的海水，而那神木原来所在的地方也只含有半截焦黑神木在原地。萧逸风落在巨龟背上，看到远处那奄奄一息的黑色巨蛇，一股熟悉的感觉油然而生。没错，这应当就是自己灵宠玄霜冰蟒的前身。估计前世他也是受到了如此重创，而后来到了神木旁边，在神木的滋润下，逐渐开始蜕变重生，最后化成了自己所熟悉的玄霜冰蟒。此刻他正在努力地挣扎着朝神木爬去，见萧逸风落在他旁边，他巨大的蛇目中露出了暴虐的眼神，但萧逸风视而不见，双手伸出，虚托起他的巨大蛇头，大喊一声走，然后在他的凌厉托起下，吃力地托起了巨蛇的身躯，艰难地向着神木移去。苏妙琴见状急忙飞到他旁边，也伸出双手，用灵力托举起黑蛇，两人带着巨蛇飞起，迅速将巨蛇移到神木旁边。只见萧逸风一手按在神木身上，而后又一手按在黑蛇的舌头上，以自己的身躯作为连接，全力吸收神木身上的精华。无数的晶莹的绿光从神木身上已升起，而后转入萧逸风身体中，再通过他为桥梁灌入到那奄奄一息的巨蛇体内。然而神木体内也没有多少剩余的能量，萧逸风干脆暗地里催动着神木，全力吸收这巨龟的剩余的所有血肉能量。只见脚下的巨龟身上的血肉能量被神木被吸收走，变得干枯起来。这些能量灌入萧逸风体内，又被他转注入到那同源的巨蛇体内。一时之间，萧逸风身上绿光莹莹，
他体内的杂质也被清除了不少，感觉自己的木属性亲和度更高了。他在心里暗暗可惜苏妙琴是火属性，不然也可以让他吸收一下。巨蛇的眼睛也逐渐重新亮了起来，身上的伤痕越来越浅。就在此时，突然之间重新响起了一声炸雷，把两人一兽吓了一跳。本已缓缓散去的天劫竟然有了重新凝聚的迹象，把萧逸风和苏妙琴都吓坏了。两人谁也没想到，这天劫竟然还没完。而由于萧逸风拯救这巨蛇的行为，导致天劫重新凝聚。不过由于黑蛇的虚弱，这道天劫并不强，但也只是相对来说。眼见残余的天雷重新凝聚，萧逸风只得加紧时间将神木的能量灌入到巨蛇体内。本来残余的能量就不多，很快就被灌输干净了。那黑蛇的双眼逐渐有神起来，一双黄金瞳复杂的看了萧逸风一眼后，离开了他的手掌，而后一头钻入到了巨龟体内，在体内疯狂的吸食着那巨龟的本源来。这可比萧逸风转接的快多了。不一会儿，他就将巨龟体内的所有剩余本源吸收的一干二净，而后气息暴涨的从体内钻出。只见他腾空而起，冲着天上劫云一声巨吼，一声巨大的厉啸响遍整片海域。天雷落下，巨蛇也冲着天上的落下的劫雷扑腾过去，仿佛飞蛾扑火一般，在璀璨中瞬间落幕。鳞片翻飞，焦黑一片的巨蛇从天上砸落了下来，一动不动。天上的劫云终于彻底散去。萧逸风与苏妙琴二人快速到了那黑蛇面前，仔细查看了他的气息，却发现毫无生命征兆，看样子已经在天劫之下陨落了。萧逸风此刻的心情难以言说，本以为自己是救了他一命，没想到却害了青青性命。若是没有他的多此一举，没准那黑蛇就能够继续苟在原地，不会再招惹到天雷的注意，都怪自己太过着急，从而导致这黑蛇重新引起了天雷的注意。但他还没来得及悲伤，只见远处突然传来一声巨大的鸣啼，原来是那巨鹰听到巨蛇的嘶吼声和雷劫声，竟然重新折返回来。只见那巨鹰全身毛发焦黑，一片血迹斑斑，很多地方都秃了，再不复之前的神威。想来上一世这巨鹰带走天雷之后就没有再回来，不然玄霜巨蟒不可能存活下来。但没想到这一次阴差阳错之下，萧逸风即将黑蛇唤醒，迎接了第8道天雷，还将他引了回来。只见那巨鹰从空中掠过，而后又回旋了回来，很快就注意到萧逸风和地上毫无气息的巨蛇，还有那已经彻底化成枯木的焦黑神木。他眼中暴戾气息一闪而过，无数向着两人扑来。萧逸风急忙将那盘龙玉佩丢给苏妙琴戴上，然后大喊一声：“是哪位师兄师伯在暗处跟着保护？救命！再不出手，琴儿师姐就要受伤了。”苏妙琴瞪大了美目，一脸愕然。而萧逸风话音刚落，他旁边不远处就响起一个沧桑的男声：“小风，你这家伙果然聪明，怎么猜到我在的？”两人回头望去，只见不远处二师兄灵虚老道正拿着一道雪白的拂尘，神色平静地望向那盘旋在半空中的巨鹰，身上传出若有若无的气息。那巨鹰已经刚刚与天劫和巨龟战斗过一次，此刻浑身伤痕累累，气息急剧降落。而相比之下，灵虚老道则完全没有出手过，气息正盛。巨鹰忌惮地看了他一眼，不敢停留，展开双翅，瞬间掠空而去。萧逸风二人大喘一口气，回去看着从远处瞬间到他们旁边的灵虚老道。灵虚老道苦笑道：“逸风师弟，晴儿师妹，你们两个胆子可真是大，竟然敢掺和到元婴巅峰的妖兽战斗中来，我都不敢出声。灵虚师兄，你怎么会在这里？”苏妙琴一脸懵地问道。灵虚老道和萧逸风对视一眼，灵虚老道倒是率先问道：“不知逸风师弟，你是怎么知道我在附近？”我自问没露出气息，我也是猜测的。我若一人下山，应当不需有人保护，但晴儿师姐与我一同下山，料想师娘会安排师兄或长辈前来保护我二人周全，但我却不知是哪位师兄，又或者长辈。萧逸风回答道：“逸风师弟，你可真是聪明，难怪师父师娘对你刮目相看。小小年纪有勇有谋，不过下次可千万别再这么冒险了，万一猜错了，可没得后悔。”灵虚老道说道。萧逸风老老实实点头道：“是，师兄。师兄，你看此地遗留的这神木之根和这巨大的灵兽尸体，我猜拿回我殿中应该有所用处，还请师兄将其送回门中。”灵虚老道郑重地看了一眼那巨大的神木根，大笑道：“你说的倒没错，此神木虽然半截已被毁掉，但它的根本乃在这神木之根，只要神木之根还在，就能够救活，只是刻不容缓。至于这巨大的灵龟龟甲，倒是一件意外之喜。”萧逸风点了点头说道：“那还请师兄尽快送回殿内救治。这龟甲虽然已经破损，但重新炼制应当能炼出一件不错的补身法宝。至于这黑蛇……”说到此处，他不禁黯然了下来。灵虚老道顺着他的目光望去，不禁咦了一声出来，却惊叹道：“没想到这妖兽竟然渡劫成功了，枯木重生！”什么？萧逸风二人愕然道。
灵虚老道摸了摸长须，长叹一声说道：“真是令人惊叹的气运，也罢，让我助你一程，结果善缘。”只见他双手一弹出，一道绿莹莹的绿光落在了那黑蛇之上，黑色的巨大的身体在肉眼可见的瞬间化作飞灰，而后在原地遗留下一颗拳头大的蛇蛋，蛋上面刻纹着各色各样的花纹，诡秘而美丽。而后那小小的蛇蛋慢慢的摇动了开来，瞬间破裂开一道道裂痕，一条小小的白色小蛇从里面爬了出来。破开蛋壳之后，白色小蛇迅速回头将蛋清和蛋壳全部吃了干净，这才抬起小小的脑袋看向三人。只见这小蛇居然头顶上长着2个小角，像是龙角一般，眼睛是银白色的，倒与萧逸风上一世所见的玄霜冰蟒截然不同。不过想想也是，上一次的玄霜冰蟒乃是渡劫失败之后蜕变重生，而这一次的是渡劫成功，属于涅槃重生了。只见那小蛇冰冷的眼神扫过2、3人，而后落在了萧逸风身上，咻的一声飞了过来。他速度极快，把几人吓了一跳。他重重的一口咬在萧逸风的手上：“你这孽畜，我们2个好心救你，你却恩将仇报！”苏妙琴怒道，正打算动手，却被灵虚子拦了下来。没想到逸风师弟竟有如此福运，得这诡异灵兽认主，想来也是回报你刚才救他之恩。灵虚老道笑道。苏妙琴这才发现，那小蛇虽然将萧逸风咬住，却只是咬破了点皮儿。过了一会，一道玄奥符文印在他头上，而后他飘在半空中，定定看了萧逸风一眼，化作一道流光，印在萧逸风的肩膀上。只是可惜，这小蛇虽然度过了天劫，却也受到重创，需要休息些时日了。估计只剩下筑基巅峰修为了，不过生命层次却与之前截然不同，倒也算是一场造化。逸风师弟，你可要好好对他，将来必成你一大助力。灵虚老道说道。是，师弟明白。萧逸风回道，而后对灵虚老道说道：“烦请师兄将这神木根还有巨龟龟甲送回殿内，师姐由我照看，我2人就在此等候。”好，我将此物送回殿内栽种好，便重新跟上你们。你们在此等我，切勿乱跑。3天内我必定回来。灵虚老道不放心的说道。2人连忙跟小鸡啄米似的点头，异口同声说道：“师兄，你放心，不会的，不会的，我们就在这里等你。”灵虚老道这才放心将神木之根和巨龟龟甲收起，而后化作一道绿光消失在远处。灵虚老道走后，2人老老实实等了半炷香。料想灵虚老道走远以后，萧逸风和苏妙琴2人对视一眼，都明白了对方的意思。2人瞬间化作2道流光，往反方向瞬间离去。灵虚师兄还真是好骗啊！远远的还传来了苏妙琴的声音：“整个无涯殿就灵虚师兄最老实了，大师兄虽然看着老实，却鸡贼得很。”萧逸风也附和道。3天后，在渤海边缘的一处海域，正航行着一群海船舰队，护卫着正中一艘巨大的轮船。此船旁边还有不少小舰队护卫着，上面旌旗蔽空，气势浩荡。此船上面宽阔，整整5层之高，船身长达40米左右，高度超过10余米，整体呈现出圆形。船体外壳漆黑如墨，内壁是由白玉制成，船身2侧还有着一圈金属环扣住。船头上面还悬挂着一块金牌，上面刻画着3个古朴的篆字：天龙国。此时在最顶层站着一个气宇轩昂的青年，他英姿勃发，但目中又带着些许忧虑。旁边站立着10几名侍卫和一位道袍老者，护卫们严阵以待，到处看着，以防有人突袭。天智太子已经到了渤海的海域，再往前就可以进入渊海国的领土了，我们的速度也要再快些，以防遇到敌人。那道袍老者说道。天智早已经不是太子了，此次有劳碧晨仙长了，希望此行能顺利吧，再不济也要将于哥送到。那被称天智太子的年轻人说道。正在此时，侍卫发现了远处2道流光，快速从天际飞来，纷纷提刀拉弓，敲钟传讯示意。很快，大船之内所有人都注意到了，纷纷看着远处2道流光。那本来擦肩而过的流光被吸引，拐了个弯飞向他们。此船之上，一些人都翘首看向天智太子旁的碧晨老道。天智恭敬地问道：“请问碧晨仙长，这2道流光内的人实力如何？”“是敌是友？”碧晨老道凝神望去，他见那2道遁光极快，且极为凝练，感受到其内的气息，沉声道：“应当是筑基期修士，修为与贫道相差无几。请问道长应该如何自处？”旁边有将领开口问道：“应当不是冲我们而来的，只是路过的修仙者，应该是过来歇歇脚，便由他们上船了。”那道长道。闻言，天智一挥手，那领头的将领出去打了几个信号，底下的护卫们纷纷将兵器收起。那2道流光绕着他们的舰队兜了一个圈子，向中间的主船飞来，落到甲板之上。众人才看清楚，落地的是一男一女2人，男的气宇轩昂，俊朗不凡，女的姿容绝美，美若天仙，均是不可多得的俊男靓女，让人看之心生好感。而碧晨老道则发现这2人都衣着不凡，身上隐隐透出宝气，可见身上都携带着不凡的法宝。
这正是为了摆脱灵虚老道，特地绕路而来的萧逸风和苏妙琴。萧逸风见船上众人都望向自己两人，拱手行礼道：“各位有礼了，在下萧逸风与师姐路经此处，无意惊扰各位，只是想向诸位询问一事，不知此处可是渊海国境内？”船上众人见他彬彬有礼，天智太子又见两人均是俊美不凡，心中不由对两人的好感大升，再加上心中有其他打算，因此也回礼道：“这位朋友不必客气，在下张天智，这里正是渊海国附近的海域，不知两位可是想前往渊海国？恰巧我们也是前往渊海国，若两位不嫌弃，不妨与我们一同前往。”闻言，萧逸风还没说什么，苏妙琴就眼睛一亮，他早就厌恶了在海上漫无边际的飞行，拉了拉萧逸风手臂，说道：“小风，我们要不就跟他们一块走吧，非得累死了。”萧逸风略微一沉思，也点头道：“如此，那就不叨扰各位了。”他主要是考虑到灵虚老道如果回来见他们不见，势必会搜索附近海域，以灵虚老道的实力，搜索这几片海域花不了多少时间，自己两人混在凡人船队之中，应该能避过灵虚老道的耳目了。张天志目不转睛地看向苏妙琴，被苏妙琴的绝美容颜和青春活力所倾倒，听说他们愿意跟自己同行，闻言大喜，道：“如此甚好，来人，赶紧为两位仙师安排上好的厢房。两位仙师，还请上来一叙。”他豪爽地说道。见他语气豪爽，毫不做作，两人点点头，起身凌空一跃，飞到他们旁边，向一旁的碧尘老道行礼道：“见过道友。”那碧尘老道也反行了一礼。张天志大笑一声说道：“几位，我们进去客厅再说。”两人跟着他进到里面的客厅，只见此处一派金碧辉煌，古色生香，装饰奢华，处处彰显着高贵之气。几人入座后，很快有侍女奉上香茶。碧尘老道抚了抚长须，说道：“两位年纪轻轻就已经如此修为，想必出身高门大派，不知是何派的高徒呢？”萧逸风看了苏妙琴一眼，笑道：“小门小派，何足无需挂齿，都只是修仙之人，何必纠结于这些？”老道见他们不愿意说，也不计较，又问道：“不知道两位前往渊海国之所为何事？不知道方便说不？替朋友拜访一下他家中亲人。”萧逸风笑了笑说道。几人在客厅客套一番，萧逸风滴水不漏，丝毫不透露自己的门派和身份，不久推脱劳累。张天志会意，随后便唤来侍女带萧逸风前往休息。他们被安排住在4楼的一处宽阔的贵宾房内。两人走后，张天志开口问道：“碧尘仙长，你觉得这二人来历如何？是不是叛军一伙？我看这二人气度不凡，虽然年纪尚小，但进退有度，谈吐不凡，想来应当是出自大门大派，只是不想透露身份罢了。我看他们行为举止不像是邪恶之人，若是可结一番善缘，自是更好。”碧尘老道笑道：“我也是这样想，这俩人一身正气，不像歹人。”张天志也笑道。萧逸风没在房中休息多久，感受了一下体内沉睡的玄霜冰蟒，气息稳定，但就不知道要多久才会苏醒。至于斩仙剑灵，自从萧逸风跟苏妙琴同行，斩仙就一直潜藏着，避免引起苏妙琴注意。萧逸风歇息片刻，便去前往苏妙琴房间敲门问道：“师姐，你休息了吗？”很快房门就打开，苏妙琴让开位置让他进来。萧逸风走入房内，只见此处布局与自己所在的环境布局相似，他在房中坐下。苏妙琴关上房门，笑道：“小风，这几天在海上可闷死我了，终于可以好好睡一觉了。”萧逸风知道他不习惯这种舟车劳顿的生活，但他也有自己的想法，苦笑道：“师姐，我估计我们这一行应当也不会太过顺利。我观他们船队如此小心谨慎，应该是有什么敌人，我们这一路估计也不会太过风平浪静。那你还同意留下来？”苏妙琴没有这么多弯弯绕绕的。萧逸风摇摇头道：“我们混在这凡人船队中，只需我在，我们再将自己气息收敛。灵虚师兄哪怕找了过来，也是找不到我们的。想来他也不会直接冲撞的舰队群，一个一个排查。再说飞了几天，我也飞累了呀，真的太累了，整天看见的都是飞鸟和鱼，蓝白的大海和天空。好不容易终于见到人了，大不了有什么事情，以我们力量应当能够替他们解决掉，也算是给他们这一路住宿费了。”苏妙琴点头道。萧逸风又吩咐了苏妙琴这几日要深居简出，避免出现在外面，以防被灵虚老道看见。两人就这样子一路在船上深居简出，极少出去，倒让一直想献殷勤的张天志有些失望。果然不出萧逸风所料，在一天晚上，萧逸风察觉到了灵虚老道那恐怖的神识，轻轻扫过整个舰队，他急忙收敛气息，顺便又帮旁边房间的苏妙琴也屏蔽了气息，这才顺便顺利蒙混过关。灵虚老道走后没多久，苏妙琴悄悄跑来敲门，一脸兴奋道：“终于把灵虚师兄给骗走了，别得意的太早，小心师兄给你杀个回马枪。”萧逸风警告道。苏妙琴明白，小不忍则乱大谋，两人都一点不想被灵虚老道给监视着，
因此连连点头。接下来几天依旧深居简出。然而平静的日子没过多久，这一天晚上，萧一峰突然只听船上甲板上警铃大响，明白这船队的麻烦终于来了。萧一峰打开房门，只看见火光大作，照得一片通明。旁边房间的苏妙琴也打开了房门，两人对视，一同往船上的眺望台处走去。走到顶楼的眺望台，张天志和碧晨老道早已经在此了，两人脸色凝重地跟他们打了个招呼，便望着远方。萧一峰两人望去，只见远处有几艘大船徐徐开来，船上面黑灯瞎火的，一丝灯光不露，在夜色中寂静的像幽灵船一般直开来。前方的朋友，不知是哪条道上的？这是我天龙国的船队，还请绕道，再往前我们就不客气了。碧晨老道开口道，他乃筑基中期，虽然他的声音并不高，但却传遍了附近海域。然而对方仍旧不管不顾，继续向他们的船只开来。而后突然之间，嗖嗖，地剑声大作，无数利剑如同暴雨一般向他们的船队落来。碧晨老道双手一挥动，狂风骤起，将剑矢吹开。对面既然率先发动了攻击，其余船只突然被点着，直勾勾朝着自己等人的船撞来，像是要将船只给撞碎。张天志一声令下，也毫不客气地对对方发起了反攻，舰队有条不紊地开始变起阵来。两军相遇，瞬间四周喊杀声一片，血肉横飞。张天志却镇定自若地指挥着，对面突然又开来一群大船，将舰队重重围住。只听对面传出一道阴森森的声音：“天志太子，你们气数已尽，不如将于歌公主交给我，我可以放你走，否则就别怪我不念旧情，将你们全军杀死在此。”张天志冷笑一声说道：“想让我把我妹妹交出来，你们做梦吧，手下见真章吧，你们这群乱臣贼子！”两边一言不合，杀得个昏天黑地，火光四射，无数箭矢向主船飞来。萧一峰两人轻轻挥动，就将箭支给拨开去。苏妙琴见自己这方面优势不大，不少人死于对面的箭矢之上，便出手将箭矢拨开，避免伤及船上的人。但对方的舰队船只更是越来越多，将张天志等的船只给彻底包围住。哥哥，你还是交我出去吧。一个柔美的女声传来。萧一峰两人回头望去，只见一个美貌女子在侍女陪同下从船内走了出来，走到瞭望台之上。女子用薄纱遮面，她看上去柔弱可怜，令人看了就忍不住疼爱一番。虽然面纱遮面，却难掩她出众的气质。于哥，你怎么出来了？这外面风大，你赶紧进去。张天志心疼道。那李刚是因我而来，我又怎么能不出来呢？那柔美动人的于哥缓缓地说道。要不哥哥，你还是将我交出去吧，反正我们天龙国也名存实亡了，你自己可以逃出去的。李刚只想要我一人。你在胡说些什么？我怎么可能将你交给李刚那畜生？张天志怒道。萧一峰二人不知他们之间的纠葛，一时之间一头雾水，但都知道不方便插手两人之间的事情。此事休要再提，哪怕我战死到最后一人，我也要将会将你送到安全的地方。张天志斩钉截铁道。这有什么区别吗？哥哥，你又不是不知道，哪怕我真的嫁了给渊海国国君，当上了妃子，他们会不会出兵解我国之困，那都还是个未知数。你这又何苦呢？于哥开口说道。张天志默不作声。于哥又开口道，最后活着的还不是我一人。我知道哥哥你想把我送到安全地方，再以身殉国，但于哥又是贪生怕死之人。此时局势越来越严重，碧晨老道忍不住出手，他飞到上半空之中，双手挥舞着双手，撒出一道又一道的符箓，逃出飞向四方。那些符箓一落地，马上炸裂开来，却是最简单的爆裂符，但对付这些凡人已经足够了，将敌人给杀得人仰马翻。经过他的出手，他们这一方人马一时之间气势大增，喊杀声一片。碧晨老道正大发神威的时候，突然水面上无数水箭如同悄无声息朝他激射而来。碧晨老道鼓动双袖，无数狂风大作将他自己包围，险而又险地躲过这一无数的水箭，往甲板飞来，却还是被穿透了一只手，惊魂未定地落到了甲板之上，踉踉跄跄倒退了几步，大吼道：“晋城师兄，没想到你也成为了对方的走狗，你对得起师父的教诲吗？碧晨师弟，你既然知道我已经投靠了皇后，还不赶紧束手就擒？识时务者为俊杰，你们还是不要再负隅顽抗了。天龙国已经易主了。”对面船队中一个中年道人，面容倒比碧晨年轻，身穿黄袍，缓缓飞起，冲着碧晨说道。接着他旁边又飞起了两个道人，其中一个黑袍道人却是筑基中期，三人中两个初期、中期，三个筑基高手，此刻气势十足。碧晨，你还是投靠我们吧，如今我还能替你美言几句，让皇后给你个护国法师当当，安享晚年。不然等你落败之后，我们可就没有这么好待遇了。其中一个身穿黑色道袍的中年男子循循诱导道。碧晨老道脸色难看，
凝重地看着对面三人，对面3个筑基再加上人马是几方几倍，一边是生死道消，一边是忠义，一时之间他倒是陷入了两难的抉择。见状，张天志脸色难看，对碧晨老道说道：“碧晨仙长，我张家虽然待你师门不薄，但仙长已经回报良多了。”说到此，他郑重地行了一礼，道：“若是不可为，还请仙长自行离去。天志只有一事相求，求仙长带上我妹妹一起离开。”碧晨老道闻言，目露挣扎之色，末了长叹一声，沉沉地点了点头。而后张天志看向苏妙琴和萧逸风二人，他行了一礼道：“本想送2位一程，没想到会让2位遭此尴尬境遇，还请等一下2位尽快离去，我会纠缠住对面，给那2位创造脱身的机会。若2位可以，希望与碧晨道长一起带上我妹妹逃走。”“哥，我不走，要死我们一起死。”于哥泪眼朦胧道。张天志对他怒目而视，呵斥不已。旁边的苏妙琴见状拉了拉萧逸风的袖子，传声道：“小风，我们怎么办？他们好可怜啊。”萧逸风看了看正在争执的兄妹2人，又看了看张天赐，在心中沉吟片刻。从他们的对话中，他已经大概推测出了些事情经过，但此刻还是沉声道：“2位请勿争执了，事情还没到如此地步，还请你们告诉我这件事的前因后果。若是有可为，我与师姐自当助你们一臂之力。”张天志兄妹没想到萧逸风2人竟然还敢帮助他们，而且语气之间充满信心，一时之间喜出望外。他示意让碧晨老道与对面口头周旋一番，兄妹2人急忙将事情一五一十的说了。原来他们乃是天龙国的太子公主，他们的父皇迎娶了敌国的一位公主，封为皇后，却不料是引狼入室，被这妖后给暗害了，如今瘫痪在床。一时之间国家军权旁落，此时外敌又来袭，妖后把持朝政，皇帝如今命悬一线，换来太子张天志带着妹妹前往渊海国求援，哪怕求援不成，也可以将于歌公主嫁给渊海国皇帝，以求保留他们家族的血脉。他们在碧晨老道的保护下暗中逃出国都，没想到敌人竟洞察到他们的动向，前来包围，避免倾国倾城的于歌公主真的换得了渊海国的帮助。听到事情的来龙去脉，萧逸风在心中沉吟片刻，没有急着出声。对面来势汹汹，实力强大，2位有心助我，我已经感激不尽。若2位想离去，张天志绝无怨言。张天志沉声说道：“天志兄言重了，此事既然被我2人碰见，也算有缘。此事我2人被揽下了。”萧逸风笑道：“如此，我就先行替这些军士谢过2位的义薄云天之举。”张天志郑重说道：“碧晨老儿，你不要再拖延时间了，老子懒得搭理你了。”此时对面早已经不耐烦地呵斥道。对面的黑袍中年人拿出一幅画卷，缓缓展开，无数藤蔓从画卷里面争先恐后向碧晨老道缠绕而来。碧晨老道鼓出无数狂风向藤蔓斩去，却无法动摇太多。“师姐，你在这里施法，我去缠住他们。”萧逸风说罢，迅速转身腾空而起，掠向碧晨老道，手中落红红光大盛，一剑斩去，无数火焰挥出，一条巨龙将藤蔓尽数烧毁。他凌空漂浮在半空中，一手持仙剑，傲视众人，朗声道：“在下一时手痒，想领教一下阁下道法。”“小子，你找死！”那黑袍道人怒极，全力催动手中的画卷，无数藤蔓再次卷来。萧逸风却依旧闲庭散步一般，轻轻挥动手中的仙剑，轻描淡写的将来袭藤蔓斩成飞灰。旁边的黄袍道人见状，双手虚拉，密密麻麻的水箭从水面飞起，射向萧逸风。萧逸风长剑竖起，无数剑光飞出，一剑将袭来的藤蔓暴雨全部斩灭。他手持仙剑飘在半空之中，气息竟然丝毫不比对面的筑基期弱。一时之间满座皆惊，张天志等人喜出望外，于哥看得美目异彩连连。苏妙琴也略微惊叹，没想到萧逸风居然有如此实力。他仍旧在原地不动，暗地催动着自己的术法。对面那小子，我劝你不要多管闲事，此事乃我天龙国之事，你不必趟如此浑水，请自行离去，我等必有重礼奉上。敌剑中的一个大胖子缓缓走出，说道：“想来此人就是那李刚了。后里有仙气吗？没有的话，不好意思，在下就喜爱多管闲事。江湖人称我为急先锋。”萧逸风笑道：“小子，我看你区区炼气大圆满，仗着一把仙剑，也敢大放厥词，我看你是活得不耐烦了。”灰袍道人不耐烦地说道，说罢化作一道辉光向萧逸风袭来。萧逸风手持仙剑纠缠住他，而碧晨老道也纠缠住另外2人，但他却是以1敌2，相当的吃力，险象频出。就在此时，一直没动静的苏妙琴突然爆发出了巨大的灵力波动，引起了所有人的注意。灰袍道人大喊一声：“不会，快拦住那小丫头！”闻言，正在纠缠碧晨老道的黄袍道人迅速摆脱碧晨老道，朝苏妙琴奔袭而去。
苏妙琴缓缓升空，手持火红的仙剑，神情肃穆，身后无数火焰燃烧，在半空之中，仿佛九天玄女一般，一剑指天。此时苏妙琴的道法早已经施展完毕，天空之上突然出现了一个巨大的法阵，从里面飞出无数火球，在正中央是一个巨大的火球，砸向对面的船只。那黄袍道人急忙回转救援，方的船只将来袭的火球一一砸开，但火球实在太多了，落在船上和海上响起一片片的爆炸声。三位仙师，先救舰队！那胖子李刚大喊道。剩余的2位道人也顾不得萧逸风和碧尘老道，纷纷想回转，想要去救援自己的舰队。碧尘老道和萧逸风哪可能让他们离去？只见萧逸风身形一闪，化作2道分身，手持仙剑围住了那灰袍道人。灰袍道人大声怒吼一声：“你找死！”然而他却低估了萧逸风的实力。只见萧逸风手中仙剑红光大炽，本尊和半透明的分身站在灰袍道人不同的位置，手中齐齐高举，瞬间布下3才剑阵。萧逸风高举仙剑，无数的剑气从他身上升起和落下，正是天珠剑气，却与当初打败李立方的天珠剑气完全不同。这次不仅组成了一个3才剑阵，又和分身一起施展，一时间密集的剑气将那老道给彻底困在阵中，疲于应付，跟当初的李立方一样，只能挨打。萧逸风手中法诀不停，而后所有的剑雨汇聚成一道巨大的仙剑，锁定了那灰袍男子，直直刺落。生死关头，那灰袍男子将心疼的掏出一颗紫色圆球，往天上一抛，无数的雷电炸裂开来。萧逸风的2道分身被炸碎，然后他吐出一口鲜血，却见那灰袍道人受伤更重，整个人化作一道流光，瞬间离去，竟是连舰队都顾不得。萧逸风长叹一口气，哪怕借助阵法之能，自己还是无法奈何这种筑基中期，哪怕只是人道筑基的纸糊的筑基。剩下2个道人见自己最强的同伴都跑了，哪里还不知道局势不妙。此刻对方有3个人，其中那练气期的小子虽然看着弱小，但却能够如此轻易地打败筑基中期的同伴。至于那施展火焰阵法的女子，想来也不是简单之辈，彼此对视一眼，纷纷化作流光，抛下军队独自离去。碧尘老道此时的受伤也颇为严重，不敢追去。萧逸风就更不用说了，此时体内一片空荡荡的，却见萧逸风大喊一声：“妖道，哪里逃？看我斩仙剑诀！”吓得远处的那2位妖道急忙又吐出一口鲜血，施展血遁秘术，化作2道血光遁去。萧逸风大笑起来，他只是在虚张声势罢了，没想到这2人却是吓破了胆。他沉声道：“尔等投降不杀！”对面舰队为首的几个道长都已经跑了，哪里还有作战的想法，纷纷调转船头想逃窜，却被天上的流火炸得四处翻飞，一时之间哭爹喊娘，哭喊声不断，纷纷跪了下来，放下武器。张天志大喜，急忙指挥军队将投降的俘虏收缴兵器，看守起来，全力追杀剩下的敌人。苏妙琴见状，收起天中的术法，朝萧逸风飞去，跟他并肩站在一起，眼神复杂的看向下方自己造成的一片火海。师姐，后悔了？萧逸风问道。苏妙琴摇了摇头，道：“像武师兄说的，阵营不同，无关对错，我站在他们的对立面，只能怪他们站错队了。”萧逸风闻言，倒对苏妙琴刮目相看，没想到这小丫头居然有此觉悟，自己还以为她要难过一段时间呢。看来这丫头真是个天生修道的苗子。一通折腾，花了大半个小时，倒是俘虏了不少敌人，对方还是仍有不少舰队逃掉。萧逸风2人见情况差不多，飘飞回到船上甲板之上，再次谢过2位元首之恩，张天志没齿难忘。张天志郑重向萧逸风2人行礼道：“于哥谢过2位，不然于哥也不知会身在何处。”那于哥也款款施了一礼，美目盈盈的向2人行礼道。萧逸风朝2人摆了摆手，笑道：“举手之劳罢了，2位不必太过客气。就是我们正道之人，自当如此。”苏妙琴也附和道：“对2位的来说是举手之劳，对我们来说却是救命之恩，可叹于哥却无以为报。”于哥长叹一声道：“我想你们还有事情还要收尾，我们2人也消耗过大，就不打扰2位了，我们先回房歇歇。”萧逸风拉着苏妙琴告辞回房。张天赐等人不做挽留，心情复杂，长叹一声道：“还好我们让他们跟船了，不然恐怕这一劫就难以度过了。”碧尘老道也连连点头道：“可能这就是因果吧。这2位真是英雄出少年，小小年纪竟然如此高深的实力，倒是让我汗颜了。尤其是那萧小友，居然能以炼气大圆满，差点击杀筑基中期，真是生平罕见。”闻言，于哥不由回身，看着萧逸风离去的背影，愣愣出神，不知道在想什么。然后接下来几天，舰队都在一边开往目的地，一边休整。而由于那晚上出手相救，萧逸风2人也得到了整个船队的尊敬。再加上苏妙琴已经在房间里闷了，想来灵虚老道已经走远，因此偶尔出来闲逛一番，倒是让船上众人都大饱眼福。这天，张天志让侍女前来唤2人前往大厅，
说布置了酒席，希望两人出席。萧逸风二人自然是应承了下来。到了那里，张天志和碧晨老道与一些将领早已经入席。张天志坐在正中的主座之上，萧逸风二人在他左手边第一席，碧晨老道在右手边第一席。萧逸风二人入座后，突然见于哥居然也款款走了进来，一众将领都起身。于哥款款向几人行礼说道：“于哥身体不便，近日没有出来一叙，还望诸位恕罪。”张天志连忙让他坐在自己旁边，唤婢女拉上帘子遮住他，却不知这位于哥姑娘所犯的是什么病，以碧晨道长之能也无法医治吗？苏妙琴不由好奇问道。此事说来话长，这是于哥出生之际就有的古怪疾病，寻访遍寻名医也无法根治。此病每月发作一次，发病之时只觉浑身冰寒，痛苦不堪，而且体质柔弱不堪。于哥毫不避讳，落落大方地说道。闻言，萧逸风脸色微变，像是想起了什么。他这表情变化，却让上方的于哥看在眼里，带着些许疑惑问道：“萧公子，为何脸色怪异？不知是否有听说过此病呢？请问于哥公主，你平常是发病之时，是不是？”萧逸风问道，后面却是以传音入密说道。于哥闻言脸色大红，却见众人没有任何反应，他知晓萧逸风应该是施展了传音秘术，微微点头道：“对，正是如此。萧公子，你可是有听说过这奇怪之病？不知道可有办法医治？”张天志见萧逸风竟然好似对此病了若指掌，一时之间喜出望外，急忙问道：“我对于哥公主的怪病略知一二，这并非什么病，而是一种奇怪的体质，叫做先天寒冰绝脉。”萧逸风苦笑道：“什么？那请问萧公子，这体质可有救？”张天志询问道：“我只能替公主缓解一番，让公主多活数年，至于根治她，请恕在下无能为力了。”萧逸风叹了口气，拿出个玉简，用神识写下些许药方和用法，递了过去给侍女。张天志如获至宝，连连感谢不已。于哥也露出笑容，隔帘端起一杯清水，敬了萧逸风一杯。席间还为萧逸风弹奏了一曲，让众人如痴如醉。萧逸风和苏妙琴算是个中高手，也称赞不已，却被几人看出他们也是精通乐器之人，酒到浓时也放下架子，非要拉着萧逸风二人演奏一曲。两人执拗不过，只好各自献丑了一曲。一时之间气氛热闹，众人欢声笑语，好不热闹。后面于哥身体吃不消，先行告辞了。萧逸风二人陪他们又谈天说地了一会，才起身告辞离去。回到房中，萧逸风心情复杂。于哥这体质他的确异常熟悉，或者说没有比他更熟悉的人了。从于哥的描述可以看出，他与柳寒烟是同一种的体质。救治的方法也很简单，只要他修炼柳寒烟所独有的冰心诀即可。但冰心诀一事乃是飞雪殿的秘不外传之秘，也是萧逸风的秘密，不可随便交于他，因此也只能爱莫能助了。等回问天宗，再与柳寒烟说一说此事，看看他怎么想。又过了2-3天，一行人终于来到了渊海国的国都丽京，在一处巨大的关口处接受盘问以后，便放行，一行顺着水里临近丽京。此刻，萧逸风二人在高台上向张天志等人告辞，道：“诸位以后有缘再见，我二人先行告辞了。”张天志一干人等全在场，于哥也破天荒走出来送别，眉目中流露着不舍。他弯腰行礼道：“萧公子、苏仙子，救命之恩与救治之恩，于哥永世不忘。”萧逸风连忙扶起他，触手只觉得一片冰凉，确实是与柳寒烟一样的体质。他不由有些出神，于哥被他拉着手，俏脸绯红。过了一会，萧逸风才猛地回过神，略微歉意的松开手，在几人古怪的眼神中抱拳告辞：“萧公子、苏仙子，保重。”张天志开口道：“你们也是，多保重。”苏妙琴笑道。萧逸风点头，便带着苏妙琴化作2道流光，冲天而去，消失在众人眼中。张天志等人望着两人离去，背影出神。天志太子可是看上了那位妙琴姑娘？碧晨老道开口笑道：“哈哈，是又如何？可惜襄王有心神女无梦，苏仙子那等仙子，估计也只有萧公子那等年轻俊杰才能配得上。我等凡人又岂敢妄想？而且国恨家仇在前，我哪有心思考这些？”张天志倒是毫不犹豫地说了出来，然后回头望向自己的妹妹，却看她仍在望着两人离去的地方出神，不由叹了一声说道：“于哥，外面风凉，你还是赶紧进去吧。”于哥点了点头，转身走入了船舱之内。腾空而去的萧逸风两人，怎么样？于哥公主的手是不是特别软？苏妙琴打趣道：“师姐，你在胡说些什么？”萧逸风哭笑不得，然后就看见苏妙琴正在一个人乐呵呵地笑了起来，不由纳闷道：“师姐，你在笑些什么？”我在想，那于哥公主也不知她父母怎么想的，居然给她起了这么个名字。于哥挺好听的呀，怎么了吗？呆子，你试一下，连一下他的姓氏一起念一下。张于哥。告别了张天志等人，萧逸风二人来到了丽京内，
两人仿佛普通旅人一般，在丽京内闲逛。小风，我们为什么不直接去渊海国的皇宫？你不是要替你那个侍女送信吗？苏妙琴好奇问道。师姐，皇宫哪有这么好进去的？不急，我们先去找2个人。萧逸风笑道。小风，你在这里还有认识的人？苏妙琴瞪大了美目。当然啦，我萧家有一个远房亲戚在此处，我们先去找他。萧逸风笑道。哦，好吧。苏妙琴一点也不怀疑，所谓的远房亲戚当然是萧逸风的鬼话，他要找到是一男一女，女子是丽京的名妓雨柔，男子则年龄比较大，是个50多岁的男子，是雨柔的丈夫。也不知道2个年龄相差这么大的怎么走在一块的。上一世，萧逸风得到了还没孵化的玄霜冰芒以后，来到此处，偶然见到夫妻2人被追杀，见萧天虽然实力不如对方，却奋不顾身护住妻子。萧逸风出手替夫妻2人解了围，却不料雨柔伤重濒临死亡，萧逸风一路护送2人，却也卷入到了仇杀中。最后由于敌人过于强大，萧逸风虽然拼死相护，却还是挽救不了2人。雨柔香消玉殒后，萧天感他一路护送之情，将一块玉牌交给了他。萧逸风一直不知道用处，50年后，他才偶然情况下激活了那玉牌，进入到了一个仙府之中。在与其他玉牌所有者激斗后，在里面发现了无涯殿意外死亡的上一任店主清虚真人的遗体和他的佩剑，无涯殿传承至宝墨血剑，但可惜落入了敌人手中，宝物与他无缘。而且当时萧逸风已经判出了问天宗，这也是萧逸风此次出来的主要目的，他想替无涯殿找回传承，至少拿回这一块玉牌交回给师傅，让苏千亿想办法入仙府夺宝，以及拯救雨柔和萧天2人。2人一路7拐8弯，萧逸风顺着印象中的路线找到了丽京的一处小宅，站在小宅前，他轻轻敲门。没一会，木门从里面打开了，站在2人面前的是一个微胖的中年妇女。妇女疑惑问道：你们找谁？你好，我们来找萧天大哥，不知道是否在家呢？萧逸风略微疑惑问道。萧天？这里没有叫什么萧天的人，你们找错地方了吧？微胖的妇女说道。啊，那可能我记错了，大姨，这一片你熟悉吗？有没有叫萧天的大哥住这呢？萧逸风错愕了一下，问道。没有，这一条街我熟，没有什么叫萧天的。小伙子，你们找错地方了吧？妇女连连摇头。那不好意思，打扰了。萧逸风歉意道。萧逸风2人走出小巷，萧逸风苦笑道：师姐，可能我这亲戚换地方住了，倒是白跑一趟了。他实在没想到自己的信息如此不靠谱，先是玄霜冰蟒，然后是萧天2人的事情，不由一脸纳闷，自己莫非真的是穿越到了平行时空？没事，那我们现在去哪？苏妙琴问道。走，我们俩先去吃饭，然后我们去看看这里的皇宫怎么样，比起我们无涯殿如何？2人吃过饭，携手来到戒备森严的皇宫之外。苏妙琴凝神看去，只见这一片宫殿连绵不断，宏伟而金碧辉煌，只是太过俗气，金黄一片，在阳光下刺目的很。皇宫禁地，来人止步！随着2人走近，手持兵器的卫兵伸出兵器，在半空中交错，拦下了2人。在下萧逸风，是贵国连月公主的好友，奉公主之命前来送信给贵国国母，还请通报一声。萧逸风拿出小月交给自己的信物，是一块月牙状的吊坠。卫兵一听说是连月公主的好友，脸上顿时恭敬了起来。整个国度都知道公主乃是修仙之人，她的好友自然也是修仙高人。卫兵不敢怠慢，恭敬接过萧逸风递过来的信物，连忙进宫内禀告去了。萧逸风2人百无聊赖站在宫门外，小声聊着天。很快，一行头戴纱帽的太监快步走来，远远看见2人，没敢多看。领头的太监来到萧逸风2人面前，恭敬道：奴才见过2位仙师，2位就是连月公主的好友吧？实在不好意思，陛下和皇后正在招待外国来使，无法抽身前来迎接。无妨，我们也是替连月送东西过来，将东西交于皇后，我们就走了。萧逸风开口笑道。2位小仙师，陛下和皇后命奴才带2位前往雅清院，还请跟奴才来。领头的老太监笑道。萧逸风点了点头，让他在前面带路。苏妙琴不由好奇地看着那老太监，他敏锐发现这些男子与其他男的不一样，阳气不足，阴气极盛，但他没有出言相问。2人跟着那太监一路走在金碧辉煌的皇宫里面，苏妙琴不由左顾右盼，对眼前的建筑都挺感兴趣。一些路过的宫女太监都连忙让开路，低眉顺眼的不敢看2人一眼。宫内很大，但那太监不知道是不是走惯了，速度极快。2人跟着他来到过宫内偏殿的一处雅院内，临进门，那老太监大喊一：“2位仙师觐见！”萧逸风2人迈步进入到里面，只见这里是一处露天的庭院，中间一个长方形的水池，池内种植着莲花，而上面是一条走道，呈一个中字形状。2侧是一张张长矮桌，上面坐着一位位满朝文武和外来贵宾。2人的到来引起了所有人的关注，
其中有人愕然道：“萧公子。”两人循声看去，却发现是刚刚分开没多久的于哥正坐在左侧下方，与张天志等同坐。萧逸风两人也有点吃惊，没想到这么快又与他们相见了。两人略微点了点头，走上水上的走道，立正朝上方的渊海国皇帝，也就是月儿的父皇道：“问天宗弟子萧逸风、苏妙琴见过渊海国国君。”以两人问天宗弟子的身份，对一国之君还是需要有起码的尊重的。两人行了一礼后，久久不见有动静，不由疑惑地看向高台之上。只见那中间端坐王座上的一国之君正一动不动地盯着苏妙琴看，就差没流出口水了。那国君看上去50-60岁，脸颊枯瘦，一副酒色掏空的模样。他左侧坐着一个盛装打扮的女子，看上去只有40来岁，倒是长得跟月儿有几分相似，从如今可以看得出年轻时候的风华绝代。而右侧却坐了一个28年华的妖媚女子，她衣着暴露，媚眼如丝，一双狐媚的眼睛正直勾勾盯着萧逸风，居然当着满朝文武面冲萧逸风大抛媚眼。见着老国君一副色眯眯的盯着苏妙琴，两人都略感厌恶。这时候他旁边的皇后用手轻轻碰了他一下，低声提醒道：“陛下。”他才如梦初醒般干笑两声，乐呵呵地说道：“仙子快坐，快请两位小仙师入座。”底下的太监急忙应了一声，引着苏妙琴和萧逸风两人在右侧第3席入座。两人入座以后，那皇上缓缓开口说道：“两位问天宗高徒的到来，让本皇倍感荣幸。寡人却不曾听说这问天宗。国师，不知道这问天宗比我国百越教如何？”他目光看向下方的席中的一个身穿黑色道袍的中年男子，这人萧逸风一入门就发现了，居然是个金丹期的修士。哈哈，陛下开玩笑了，问天宗乃中土大宗，我百越教不如远矣。那国师乃修行之人，自然知道问天宗的厉害，打了个哈哈道：“国师过谦了，修道之人不讲究这些。”萧逸风笑道。那国师见萧逸风如此识趣，略微冲萧逸风一点头。这时候坐在右侧首席的青年男子起身向苏妙琴道：“在下渊海国太子戴云，没想到有生之年还能见到如苏仙子这般的绝色佳人，这一杯我敬仙子。”苏妙琴看了他一眼，见他与那老皇帝有几分相似，虽看上去英明神武的样子，却脚步虚浮，心中恶感倍生。师姐不胜酒力，这一杯我替她喝。萧逸风缓缓拿起酒杯一饮而尽。不知道两位仙师与我那妹子什么关系？此次前来所谓何事？戴云太子开口道，只是眼睛却一直在苏妙琴身上游离。我们与月儿乃是好友关系，此次前来特意为月儿送信回来给皇后娘娘。萧逸风说着，从储物戒中取出月儿的信物，旁边早有机灵的太监等在一旁，接过信物呈了上去。没想到我那月儿在问天宗内还有两位这等好友，倒是劳烦两位相送一程。那皇后倒是落落大方的说道：“小事一件，无需挂齿。”萧逸风笑道：“刚才我看两位进来时，天龙国太子和于歌公主好像与两位认识，不知道几位是什么关系呢？”那皇上倒是突然想起什么似的问道：“回禀陛下，我们乃是在来路上与这萧公子与苏仙子相遇。说起来，我们能来到此地，还多亏了这两位仗义出手，没想到这么快又能与两位相见。”张天志率先道：“如此说来，几位倒是有缘。寡人本以为于歌公主已经是天上地下难找的角色，没想到还能遇到苏仙子这般不食人间烟火的绝色仙子，倒是让寡人大开眼界。此生不虚啊。”那皇帝开怀大笑道：“陛下谬赞了，于哥乃是蒲柳之姿，哪敢跟苏仙子相提并论？”于哥淡淡开口道：“公主过谦了，既然贵国有意与我国和亲，公主为何不肯摘下那面纱呢？”那皇帝色眯眯地说道：“正是，公主一看就是倾国倾城，为何不摘？”云太子跟着附和道。其他人仿佛纷纷附和，以那几位年轻的王子最为过分。于哥面露难色，看了看张天志，哼，本宫看着于哥公主没准有什么难言之隐，太子和诸位王子还是不要逼迫了。老皇帝旁边的狐媚女子开口道，话虽然如此，话语里面的恶意却再明显不过。这可不行，我想没有哪个兄弟想娶个丑八怪吧，估计都想找像苏仙子这般的天仙一般的人物。戴云太子大笑道，又回过身看向苏妙琴。苏妙琴本来见他们为难于哥，脸色本就难看，又见他还敢色眯眯看着自己，气得差点拍桌起。既然诸位盛情难却，那于哥就献丑了。于哥长叹一声，缓缓摘下了面纱，露出绝世的容颜来。一时间所有人都被他所吸引，没想到这于哥公主长得一点也不丑，五官柔和，偏圆的脸蛋，柔柔弱弱的，让人想捧手心呵护。单论容颜，只比苏妙琴逊色几分，气质也缺了点出尘之气。于哥公主果然绝色，戴云刚刚失礼了，本王府中尚缺一位侧妃，公主可以考虑考虑。戴云太子一见于哥这样，立马态度大变：“大哥，你不要跟我抢，
我至今还没婚配呢。次席的一个瘦弱男子开口道，其他王子都争先恐后起来，一瞬间倒是让人觉得异常滑稽。都闭嘴，成何体统！老皇帝怒喝一声，而后道：人家于歌公主是前来和亲的，自然是嫁与寡人，成为妃子。正是，陛下英明神武，正值壮年，如今后宫空缺，本宫都感觉吃不消了。那狐媚的女子娇滴滴说道，一点没有不好意思的模样。老皇帝也颇为受用的样子，倒是皇后脸色微冷，似乎颇为不喜。那几位皇子哪敢跟老皇帝抢人，只得趁势，底下的文武百官奉赞皇帝英明。萧逸风和苏妙琴一脸愕然，都感觉三观被刷新了。这一家子贵圈真乱，这渊海国有这样的皇帝和文武百官，何愁不灭国？难怪月儿除了自己母后，其他人一概不提。张天志虽不喜那皇帝的色眯眯眼神，听到他说可以和亲，还是起身问道：那不知我国与邻国之事？哈哈哈哈，今天乃是大好日子，我们先不要说这些煞风景的，喝酒奏乐。今天我们只谈风月，不论国事。却没想到那看上去色令智昏的皇帝，居然还知道此事不宜轻下决论，避而不谈。张天赐只好纳闷地坐回原位，端起一杯酒一饮而尽。哈哈，父皇说的对，今天只谈风月，不知道苏仙子今年芳龄几何？那戴云太子见于歌公主没了着落，马上调转矛头看向苏妙琴。我师姐性子清冷，不喜欢与人交流，太子恕罪。萧逸风冷淡道：清冷的好，哈哈，本王就喜欢清冷的。戴云太子笑道，眼神玩味。戴云太子旁边的那几个男子也如梦初醒，争先恐后的表现了起来，纷纷打听苏妙琴的事情，目光也一直在苏妙琴身上来回打量。萧逸风脸色微冷，只是不冷不淡的招呼着。就在这时，那皇帝右手边的那狐媚女子靠在皇帝身上，嗲声嗲气的说了些什么。而后那皇帝看向萧逸风，两人笑道：仙子，不知我等的凡间的菜色可还合口味？苏妙琴估计是相当不喜欢这位皇帝，只是冷冷的点了点头，没有回应。却不料他居然将眼神望向苏妙琴，来回打量，色眯眯问道：有幸看到仙子如此绝色，真是令寡人都感觉年轻了好多岁，不知仙子可否婚配？苏妙琴脸色一冷，默不作声。而下方的几位戴云太子和几位皇子皆是脸色一变，陛下只是关心仙子，并无什么恶意。皇后见两人脸色冷了下来，急忙打圆场道。结果老皇帝旁边的狐媚女子又凑到他耳边说了些什么，那老皇帝连连点头，一摸自己的胡须说道：我听林妃说，你们修道之人都有一种双修秘法，能够让人永葆青春，延年益寿。寡人自从和林妃双修之后，顿时感觉自己年轻了好多岁。他话说到这里，旁边的皇后脸色大变，低声喝道：陛下慎言。却不料他没有任何改变，瞪了皇后一眼，不满道：寡人只是和仙子讨论一下养生之事，何必大惊小怪？对啊，陛下对养生之术颇有天赋，姐姐你就是太死板，国师都说陛下天赋甚佳呢，不信你问国师。林妃笑道，顺便抛了个媚眼给国师。林妃娘娘说的是，陛下天赋甚佳。国师一本正经道。老皇帝听了以后龙颜大悦，然后转过脸继续对着苏妙琴说道：可惜林妃终究是普通人，不知道仙子可精通如此秘法，可愿意与寡人双修一番？只听啪的一声，苏妙琴竟将手中的杯子捏作碎片，无数的酒水洒落在桌面上，脸色冰寒，如同万年玄冰一般。萧逸风听到此处也是面沉似水，他没有想到月儿的父亲竟是如此混账之人。他痛饮干净杯中酒水，又给自己倒了满满一杯，也缓缓站起身来。只听他沉声道：陛下热情招待，山野小民无从回报，敬陛下一杯。而后将酒水洒落在身前。如此大不敬的做法，满座皆惊。张天志和于哥也脸色大变，替萧逸风两人担心起来。老皇帝旁边的狐媚的林妃大喝一声：大胆，竟敢对陛下不敬，来人将他拿下。旁边的侍卫们闻言纷纷往前跨越一步，却不料瞬间就丝毫不敢动弹，原来他们的额头都飞跃着一把透明长剑。此时萧逸风身边盘绕着9条巨大的水龙，每一条栩栩如生，此刻正怒目圆睁。此时苏妙琴见萧逸风率先发怒了，倒是脸色一缓，他本就十分不喜这些人，但碍于萧逸风的面子，因此没有发难。大胆刁民，自以为修道之人，竟然敢不敬寡人，是否欺我渊海国无人？国师何在？还不将此人拿下？那老皇帝见萧逸风竟敢冲他怒目而视，不由一拍龙椅，怒喝道：国师脸色微变，他可是知道问天宗的强大的，不过料想两人应该身份不高，因此只能缓缓站了起来。那国师缓缓说道：道友莫怪在下了。而后他一挥手，
他旁边几个弟子迅速将萧逸风二人围住。陛下，萧公子他们只是一时冲动。张天志起身为萧逸风求情道。他旁边的于哥花容失色，一脸焦急地看着萧逸风两人。国师切勿伤了仙子。那老皇帝急忙叫道：“是，陛下。”仙风道骨的国师点头道，而后冲萧逸风二人说道：“两位还是束手就擒吧，陛下只是一心向道，想与仙子切磋一番。”说的真好听，你们当真要与我们动手？萧逸风冷笑一声，他拿出一块令牌往天上一丢，令牌高悬他头顶，发出刺目的蓝光。我二人乃是问天宗真传弟子，我师姐更是无涯殿殿主的独女。若你们不知道我问天宗的底细，可问一下国师。他缓缓环顾一周，冷声说道：“你们渊海国是想要灭国吗？”他这一番话说完，其他人还没什么，国师和门下弟子皆变了脸色，因为他们知道连月公主说是修仙，其实只是一个问天宗的杂役弟子，加上两人肯为月儿送信，因此先入为主的认为两人也只是问天宗的不起眼杂役弟子。若是问天宗的杂役弟子，由于低微，就是欺辱了，以一国之君的身份，也不会有多少人会追究此事。谁也没想到连月公主的好友竟然会是问天宗的真传弟子，更没有想到苏妙琴居然会是无涯殿殿主的女儿。问天宗9大殿主都是大成期高手，这可是修仙界中无人不知的存在。国师吓得脸都发白了。哼，问天宗算什么东西？就你们有修仙门派，欺我渊海国没人？戴云太子嚣张无比，对着国师道：“国师，快将他们拿下，我要弄死这嚣张的小子！”太子慎言。这问天宗一宗9大成殿主，随便一位大成期出手，灭一国易如反掌。每一个真传弟子都是问天宗的宝贝，敢动问天宗真传弟子的，那都是灭族大祸呀！国师脸都绿了，这好色太子是嫌自己死得不够快吗？问天宗殿主独女，这是什么分量？他卑躬屈膝对萧逸风二人道：“误会，老道有眼不识泰山，冲撞了二位。”而后急忙对皇帝打眼色：“误会，都是误会，你们干什么？还不赶紧将刀剑放下！”老皇帝急忙呵斥道。萧逸风冷冷地看了他一眼，又看了看他旁边那狐媚动人的妖妃，冷声说道：“说吧，你究竟是什么人？为何千方百计的想挑衅我问天宗？”那所谓的灵妃如今已经脸色煞白，一点也没有之前那妖媚动人的样子了。陛下冤枉啊，妾身全是为了陛下好。灵妃哭哭啼啼地说道：“陛下，这妖妃来历不明，祸害后宫，挑拨离间，差点害陛下铸成大错，其罪当诛。”旁边的皇后此刻丝毫不犹豫地说道：“这……”那老皇帝倒是有几分犹豫，而后看到萧逸风那冷下来的脸色，咬牙道：“来人啊，将这妖妃给我斩了！”下方那个仙风道骨的国师闻言，正打算上来想抓拿那灵妃，将功补过，却不料灵妃竟然冷哼一声，恨恨地看了萧逸风一眼，丢出几枚珠子，突然炸裂开来，把场中众人吓了一跳，而后化作一道黑光冲天而去。所有人都没有想到他竟然是修行中人，而且修为不浅，竟然连萧逸风也只感觉到了些许怪异。老皇帝被吓得瘫坐在皇位上，幸好旁边的皇后眼疾手快，扶了他一把。半晌，他强制镇定下来道：“都怪这妖妃竟然魅惑了寡人，才会鬼迷心窍，冲撞了这位仙子，还请两位仙家切勿怪罪。”萧逸风两人环视一周，冷哼一声说道：“苍蝇不叮无缝的蛋，诸位的言行举止真是丑陋不堪，以后还是多修德行，少近女色吧。”而后他一挥手，这满满一殿内所有的男的，除了他自己和张天志一行，其余人等但凡露出过些许垂涎之色的，都挨了一巴掌，连那皇帝也不例外，而且他还挨得特别重。就连那金丹期的国师萧逸风也狠狠给了他一巴。他明明有实力拦下，却不敢拦分毫。国师是否觉得我这一巴掌打得不对？只是仗着自己门派之名，狐假虎威。萧逸风见他脸带不服之色，轻笑道：“贫道不敢。”看着清风道骨却脸颊红肿起来的国师说道：“太子殿下好像不服气。”萧逸风见那戴云太子眼神阴翳，不由问道：“由于他逼迫于哥，又对苏妙琴不敬，萧逸风这一巴掌把他脸都打肿了。”“小王不敢。”“刚刚是小王有眼不识泰山。”戴云太子低头，死死隐藏自己那要责人是的眼神。“那陛下是否觉得我打得不对呢？”萧逸风轻轻吹吹手掌说道。那老皇帝挨了重重一巴掌，头发散乱，眼中怨恨之情一闪而过，却还是强笑道：“寡人识人不明，该打。仙家打得对。”萧逸风却没有再理会他，转身冲苏妙琴说道：“走吧，师姐。”苏妙琴此刻心情爽快多了，甜甜的笑道：“好，
早就不想跟他们待一块了，让人恶心。张兄还有于哥公主，这渊海国并非你们的救星，好自为之。告辞。萧一峰冲张天志和于哥两人行一礼，秘密传音道，而后他周身剑光冲起，凛冽的剑光将所有人刺得皮肤发疼。他旁边苏妙琴见状，也周身火焰升腾，脚踩一头巨大的火凤，如同火神降世一般，将附近一切烤得炙热无比。天龙国的诸位乃是我二人好友，尔等若敢对他们做些不利或强人所难之事，休怪我的不客气。萧一峰冷声开口道，而后带着苏妙琴破空而去，无数的剑光剑气和一头巨大的火凤掠过天空，声势骇人之极。两人在皇宫之外停了下来，收敛周身气息。萧一峰苦笑道，装一下高手还真累。苏妙琴扑哧一声笑了出来，不过你看上去还真像模像样。然后他想起了什么似的问道，小峰，为什么刚才带领我们进去的那些男的身上阴气那么重，又不像修炼了什么邪法的样子？这个说来话长，还是不要说了吧。为什么不说？你说啊。因为他们。小峰，你怎么跟人家说这些？坏死了你！萧一峰无语，明明是你问的。萧一峰和苏妙琴两人没有马上离京，而是在京中找了一家比较雅静的地方投宿住下。萧一峰跟苏妙琴说，是自己要去，才想再次尝试一下，找一找自己那远房亲戚，想再去其他地方碰一下运气。到了晚上，萧一峰打算出门，临出门，他找到苏妙琴，跟苏妙琴说道，师姐，我出去一趟，很快就回来，你在房中不要乱跑。为什么不带我一起去？一个人在这里好无聊的呀。你又不给我乱跑。苏妙琴不满地问道，师姐，这次我要去的地方比较杂乱，比较脏，不合适你过去，你自己老实点，你不要乱跑，避免有人对你不利。然后又将龙纹玉佩给苏妙琴拿着，师姐，你带好这个，以后不要离身。萧一峰想了想，自己用不到这龙纹玉佩，此后每次还要掏给苏妙琴太麻烦了，还不如直接给苏妙琴拿在手上。到底我是师姐还是你是师姐？明明只是个练气期，却跑来教训起我来了。苏妙琴把嘴一嘟，当然是你是师姐。好了，我走了。萧一峰苦笑道，然后赶紧跑路。出了门，萧一峰想了想，随便找了个方位走过去，然后找到一位看上去风流倜傥的男子，上前问道，这位仁兄你好，在下初来乍到，想请问一下清苑在何处？那男子抬头看了萧一峰一眼，露出会意的微笑道，兄弟好雅致，那雅清苑就在城内北街，你过去就能找得到了，不过那里消费可不低呀。萧一峰点头谢过以后，便朝他说的城内北街走去。一到北街，他就明白为什么那人说到了就知道了。原来北街里面此时灯火照得一切如白昼，此地车水马龙，都是些前来寻欢作乐的人。没错，萧一峰之所以避开苏妙琴，就是因为他要来逛青楼。道路两旁到处都是红灯笼高挂的小楼，门口站着些美艳的女子和迎客的小厮，而最为让人瞩目的当然是长街尽头的那一栋比其他楼都要更占地面积更大且气派异常的高楼。萧一峰料想那栋楼应当就是清苑了，他缓步走去，一路上道路两旁不时有美艳女子出来对他抛媚眼，萧一峰却视若无睹。径自来到那大楼面前，他远远一望，果然写着两个大字，清苑。这清苑倒与其他地方不一样，没有那种烟火气息。此处的女子不像其他地方的一般衣着暴露，而是雅静高冷皆有，一个个像是大家闺秀一般。见到了萧一峰上前，也不是那般热情洋溢的模样，有个姿色上等着了淡妆的女子上前问道，请问公子是否有我清苑的贵宾帖呢？怎么，这清苑还要有所谓的贵宾帖才能来吗？萧一峰不由有些疑惑问道。是的，公子，我们清苑只为贵宾服务，需要验证贵宾的身份地位才可以进去。那女子听到萧一峰没有贵宾帖，却没有露出任何神情，依旧客气地说道，又一个土包子，想来清苑也不看看自己有几斤几两，真以为这地方是有钱就能来的吗？此时一个胖胖的中年人从马车上跳了下来，鄙夷地看着萧一峰说道。萧一峰侧头看了看，他倒也没有生气，而是继续向那女子问道，请问贵院是不是有一位雨柔姑娘？果然是土包子，连今晚就是雨柔姑娘的首次挂牌都不知道，还装什么呢？那胖胖的中年人呸了一声，然后就大步向前，拿出一块红色的帖子，被迎来的小厮迎了进去。闻言，萧一峰不禁脸色一变，他没有想到今天就是雨柔首次挂牌的日子，这么说还真是巧了，今天自己还非得要进去了，不知道这样有没有资格进入贵院呢？萧一峰将一只手伸出来，上面无数剑气缠绕，笑问道。迎上来的那女子瞪大了美目，她没想到萧一峰竟是修行中人，急忙行了一礼道，当然有，这位公子请跟我来。萧一峰微微一笑，跟着他走进清苑之内，因为就如他所料，
修仙之人在哪里都会有些许特权。没想到这清苑竟然内有乾坤，外面看着是一栋高楼，高楼后面竟然还有院子，还有其他楼栋，占地面积居然颇广。那领路的女子将萧逸风带到一个30来岁的美艳妇人面前，在她耳边说了些什么，那美艳妇人就急忙迎了上来，微微矮身向萧逸风行了一礼。奴家廖红，公子不嫌弃，叫我红姐就可以。公子既然是修仙中人，自然是我们最尊贵的贵宾。不知公子尊姓大名，此次前来可有什么熟悉的姑娘吗？或者有什么喜欢的口味？廖红开口道：我此次是为雨柔而来，听说今晚是雨柔姑娘的首次挂牌。萧逸风直说道：公子真是好运气，今晚的确是雨柔姑娘的首次挂牌，就在摘花楼处举行摘花礼。我叫小青带你过去。廖红笑道。随后他吩咐了那领路的小青一句，小青点头，带着萧逸风一路行到大厅处。只见此楼层呈环形，宽阔异常，中间一个大大的圆形台，上面缀满了花朵。一楼绕着这圆形台布置了无数的桌椅，2楼上和3楼还有些许小隔间，乃是贵宾的位置。此楼看样子倒是与拍卖会相似，不过本来做的也是拍卖，只不过拍卖的是人口罢了。此处已经有不少客人，之前在门口看到的那胖子也在其中之列。小青恭敬地带着他走上了2楼的一处小隔间内，此处居高临下，倒是一个观赏的好地方。萧逸风大方坐下，看着高台，很快就有干杂活的小厮将酒菜送上。小青看了看萧逸风帅气的脸庞，道：在花园里还要过一会儿才能开始，不知公子是否需要其他姐妹服侍呢？若是不嫌弃小青也是可以的，有劳小青姑娘。若姑娘不嫌弃，就一同坐下喝杯水酒吧。萧逸风欣然道：他之所以留小青下来，自然不是起了什么歪心思，而是想向他打听一下一些其他消息。小青一听，脸色一喜，款款依着萧逸风坐下，伸手拿起酒壶给萧逸风倒了一杯酒。萧逸风不客气地端过，喝了起来，询问小青关于雨柔的事情。他从小青口中得知雨柔跟他们一样，也是从小在这里被养大的，如今出落得越发出彩，因此被当成下一任红牌，今晚在此拍卖他的初夜。就当两人在闲聊的时候，公子，摘花大会要开始了。小青在一旁提醒道。果然他话音刚落，场内突然响起一阵琴声，琴声悠扬而清澈，仿佛琴人在耳边对你轻轻诉说一般，满堂皆静。只见那中间巨大的圆台突然凹陷了下去，缓缓升起一个圆形台阶，圆台上面坐着一个曼妙的女子，她端坐在台前，双手抚琴，大珠小珠落玉盘般的声音就是从她的纤纤五指中弹出。那家人缓缓开口唱了起来，丽语芳龄对高阁，新庄艳质本倾城，映户凝娇。她的嗓音异常柔美动人，婉转的歌声从她的红唇中倾泻而出，一时间所有人如痴如醉。看着台上那家人，萧逸风也陷入了回忆之中。此刻从雨柔口中唱出的歌曲是出名的玉树后庭花，他手指中弹出的琴曲却正是萧逸风所听过无数遍的雨柔调，这曲子乃是他自己所谱就。上一世萧逸风在跟他们在逃难过程中，雨柔感激萧逸风之恩，曾弹奏给他与萧天3人听。然而动人的旋律弹到一半就已停歇，众人如痴如醉，却大梦初醒一般，意犹未尽。雨柔姑娘不愧是下一任花魁的不二人选，这一曲只因天上有，人间难得几回闻。这曲子以往却未曾听到过，不知出自哪位大家之手。突然一个声音大声叫好起来，却是从2楼的另一处包厢传出。不过那处包厢也跟萧逸风处一样，轻纱低垂，没有透露出里面的人来。萧逸风闻言不禁脸色奇怪了起来，这声音他很熟悉，正是那渊海国太子戴云的声音。没想到他经过白天的事情之后，居然还有兴致来这里。他却没料到，正是因为白天在萧逸风处受到了挫折，这戴云太子才憋了一肚子火，特意出来这里寻欢作乐。其他人才如梦初醒一样，纷纷鼓掌附和称赞雨柔此曲浑然天成。诸位谬赞了，这曲子乃是雨柔自己所作，当不起诸位之称，让诸位见笑了。雨柔微微一笑，向众人行了一礼。很快之前见过的那红姐就上了台，向所有客人行了一副道：奴家是清苑廖红，就不必多介绍了，相信诸位都是为雨柔姑娘而来。今晚是雨柔姑娘的摘花首秀，而今晚的规则也很简单，由雨柔姑娘出一题，成功解题者获得出嫁的竞价资格，并且由雨柔姑娘评出1、2、3名。说到底还不是价高者得。非也，雨柔姑娘评出的第1名获得4分，第2名3分，以此类推。出嫁者也是如此，只是第1名5分，第2名4分，最后综合得分最高者获得雨柔姑娘红花。廖红答道。萧逸风没想到他们居然也如此会玩，居然还要率先解题。不过想来应当已经在私底下有了初步的人选，这个题也只不过是为了附庸风雅罢了。好，
快请雨柔姑娘快出题，我等迫不及待一清方泽了。台下有迫不及待的客人起哄道，引起一众男人会意的笑声。雨柔谢过诸位的热情，相信诸位刚才也听出了奴家这曲子并不完整。雨柔想请诸位帮奴家谱完这一首曲子，雨柔会选出心目中最合适的人选。雨柔轻轻微笑道，这不是强人所难吗？我们根本就不会。下方有一些根本不识曲音律的客人不满地宣泄道，但也有一些精通音律的喜上眉头，两方之间争吵了起来。一时之间群情激涌，都闭嘴！不识音律，居然还想一清方泽！你们这群土鳖！又是那戴云太子怒喝道，却不知他为何如此有自信，不知是精通音律还是另有想法。台下的观众看到是楼上贵宾席传出的声音，知道贵宾席上的人都惹不起，只得愤愤不平。请诸位开始吧，在一炷香后弹出你们的曲子。雨柔缓缓地坐下，旁边有人端上一炷香放在台上开始计时，他轻轻地拨动着身前的茶水，仿佛事不关己一般。很快有人为众人送上纸和笔，台下诸人有人抓耳挠腮，有人苦思冥想，还有人奋笔疾书，还有些根本不通音律的在那里骂骂咧咧。二楼的萧一峰摇了摇头，他知道雨柔的想法。雨柔看上去虽然很柔弱，但骨子里相当固执。既然无法选择自己的感情，所以就干脆选择自己一个不讨厌的人。雨柔又岂能想到，有些人估计是早已内定的了，比如那戴云太子。萧一峰相信戴云太子一定会榜上有名，不管他曲子的有多烂。一炷香时间很快过去，萧一峰好整以暇的在那喝酒，观看下方众人的千姿百态，倒让一旁的小青不由好奇的问道：“公子不是为雨柔姑娘而来吗？为何不谱上一曲？”“那是因为我胸有成竹啊，姑娘可否可信？今晚不管是谁来这雨柔姑娘，我带走定了。”萧一峰笑道：“公子此话未免言之过早。”小青虽对公子有信心，但却持怀疑态度。小青轻轻笑了笑，他是知道内幕的，知道来人中有戴云太子，因此对萧一峰所说并不相信。那好，若我没能带走雨柔姑娘，今晚这银票就归你了。若我侥幸成功带走雨柔姑娘，小青姑娘怎么办？萧一峰打趣道：“若公子真能带走雨柔姑娘，奴家任由你处置。”小青软若无骨一般靠在萧一峰身上，媚眼如丝道：“你这家伙倒是狡猾啊！”萧一峰苦笑连连，轻轻提笔在纸上开始写下自己的曲谱，小青则在旁边为他研磨。一炷香时间很快过去，场上众人纷纷交出了自己的曲谱，萧一峰的曲子也一起交了上去。厚厚一小叠曲谱交到雨柔手中，他拿起那一张张曲谱一一看过去，偶尔眼前一亮的就放在一旁，其余曲子都一看而过。很快他就看中了一篇曲谱，怔怔出神，而后将那曲谱郑重地放到一旁。萧一峰却知他看中的那篇并非自己那一张，不由有些疑惑。很快雨柔便翻到了萧一峰那一篇，只见他娇躯一颤，死死地盯着手中的曲谱，而后迷茫地抬头向萧一峰所在席位看来。萧一峰隔着帘子轻轻端起酒杯，遥遥敬了他一杯。这诡异的情况所有人看在眼中，小青更是愕然地看向萧一峰。萧一峰不由冲他眨了眨眼睛，笑道：“做好准备输了吗？”很快雨柔款款站起道：“雨柔经过一番筛选，选出了4首比较合心意的曲子，分别是8号、16号、18号和25号。这样的一个结果倒是没有太过出乎萧一峰的意外，他自己乃是25号，而除了8号是普通席位，其他几个都是贵宾席，想来也是考虑到了普通席位的客人的心情。就在这时，个人里面有3个是贵宾席的，这里面肯定有内幕，不公平。对，贵宾席里面的肯定是作弊了，代写的。其他人一看有人带头，也纷纷起哄。雨柔也没想到会出现这种情况，一时之间竟不知如何做好。既然诸位觉得不公平，那我就让他们演奏一番，诸位怎么看？雨柔说道。好，就依雨柔姑娘所说。那带头起哄的开口道。很快就有人小厮奉上了一柄好琴给普通席的那个8号，那是一个长相帅气的书生模样青年。那青年毫不客气，落落大方地坐下，向在场众人拱了拱手，倒是风度翩翩，卖相极好，赢得在场众人一阵喝彩。只见他双手抚琴，五指轻轻拨动，悠扬的曲调从他指尖弹奏而出。他很快弹奏完了雨柔弹奏部分，然后接着弹下去。雨柔曲子曲调较为哀伤，而在他手中依旧是如泣如诉，听了令人神伤不已。一曲弹毕，满堂喝彩。然后有人捧着琴上了16号贵宾席。正当16号客人打算弹奏时，说得好，那我就去掉这帘子吧，在下献丑了。说罢，有人掀起了16号贵宾席的帘子，露出了里面一个英武的男子。只见他星眉剑目，俊朗不凡，不是那张天志是谁？
他身后还刚跟了一个魁梧的男子，正是他手下将领。萧逸风没想到一天能够在这里遇到这么多熟人，一时间倒是哭笑不得。张天志微微低头，向下方众人微微点头，而后开始拨动琴弦。他的做法与那书生的并无区别，只是曲调更为悠扬，透露着对声的希望。一曲演奏完毕，没有谁再对他的资格有任何怀疑。但是当捧琴的小厮来到第18号贵宾席时，18号贵宾席却传出了不满的声音：“滚！凭什么我要露出我的面目？我就隔着帘子演奏不行吗？”戴云太子说道：“切，你是不是没有真才实学，才不敢露脸？”对面贵宾席的20号开口嘲讽道：“肯定是作弊啊！”“没错没错，他会不会弹琴还不一定呢。”其他人也纷纷起哄。18号贵宾帘突然拉开，一脸杀气的戴云太子阴沉着脸看着楼下众人。“20号贵宾席是谁在里面？给本王站出来！”戴云太子怒吼道。“太子！”下方有人认出了戴云太子，一下子起哄的人噤若寒蝉。20号帘子哆哆嗦嗦地打开，里面露出一个脸色苍白的青年。他哆哆嗦嗦地行礼说道：“草民见过戴云太子。”旁边有人对戴云太子轻轻说了一句话，他冷笑道：“原来是王尚书的二公子，本王记住了。”对面那青年急忙跪下磕头道：“草民知错，草民不知太子在此，冒犯太子罪该万死。”说着连连磕头，头都磕破了。戴云太子冷哼一声，命下人过去对面将他架了起来。侍从把那青年像拖死狗一样拖到他面前，他狠狠连踹几脚过去，把那青年踹得吐血连连，卷成一团抽搐不已。而后他目视众人问道：“还有谁有异议的？给本王站出来！”下方一时没人敢出声。他指着刚才叫得最凶的一个人喊道：“给我下去，给我打断他腿！”他身后的侍从领命而去，下方那男子吓得腿都软了，直接跌坐在原地。“太子殿下，请息怒。”他们也是不知者不罪，望太子恕罪。却是雨柔向戴云太子求情道：“既然美人出口相求，本王自当给面子。”戴云太子摆了摆手，示意手下回来，然后他一脸意味深长的笑意，冲雨柔道：“本王给美人面子，希望等一下美人好好伺候本王。今天本王错过了一个美人，一肚子火要泄。”他原本阴武的脸配上这诡异的笑容，倒显得其十分违和。听到戴云太子如此直白的话，雨柔脸色微僵，一时僵在原地，不知如何是好。说1000道1万，戴云太子，你到底还谈不谈啊？你一个带着调侃意味的声音传出，满座皆惊，没想到还有刺头，竟然敢挑衅这生性残暴的戴云太子，纷纷朝声音传出的方向望去，却发现是那还没露脸的25号贵宾席。“是谁？给我滚出来！”戴云太子没想到还有人敢在此时挑衅他，一时之间怒火再生，打定主意要弄死这人。公子那可是本朝的戴云太子，如何是好？小青没想到萧逸风竟如此胆大，顿时吓得脸色发白。萧逸风轻轻挥手，凭空将帘子拨开。他端起一杯酒，好整以暇地问道：“怎么戴云太子还想连我也打吗？好大的威风！”戴云太子一见到他，瞬间就蔫了。他没想到居然是萧逸风这傻星，忍不住干笑了2声道：“没想到在此处还能见到萧公子，真是有缘。所以呢，太子是谈还是不谈了？”萧逸风摇了摇手中的酒杯问道：“谈，自然是谈，怎么可以不谈？”戴云太子干笑2声，坐回原地。“那我就拭目以待了，对吧？”张兄。萧逸风轻轻举起酒杯，遥遥敬了张天志一杯。真是人生何处不相逢，没想到这么快又见到萧公子。张天志也急忙端起酒杯一饮而尽。张天志此刻心里的疑惑是一茬又一茬的，甚至还有点火气。没想到萧逸风有苏妙琴这样仙子，居然还来逛青楼。他不由心里有点替苏妙琴不值，也在想自己是不是看错人了，却丝毫没有考虑到自己也是其中一员。而满座的人都在疑惑萧逸风的身份，居然能让戴云太子都吃了瘪。那戴云太子坐下干瘪瘪地拨动了几下琴弦，根本不成曲调。他满脸通红，也不知是气的还是羞的。看来之前的曲谱的确是出自他人之手。他弹了几下就弹不下去了，尴尬地看着萧逸风。啪啪啪，萧逸风带头鼓起掌来，笑道：“太子这曲子真是只因天上有，人间难得几回闻，大家说是不是？”下方哪有人敢接他这话，一时之间面面相觑。很快便有人端琴来到萧逸风面前，毕恭毕敬。萧逸风轻轻拨动了一下琴弦，试了一下音，便将自己早已写好的谱直接弹奏了出来。他的曲子从开头就与雨柔的曲子有所不同，调还是那个调，但整体的感觉已经变得不一样了，没有那一种哀伤入骨的感觉，而是处处透露着一股激昂，让人听了在绝望之中生出力量的感觉。下方的众人听吃了，而雨柔也痴痴地望着萧逸风，
缓缓闭上了眼睛。取罢，良久，他才恍然醒过来，发现自己流下了2行清泪。他对萧逸风说道：“萧公子这曲意当真不凡，曲中无处不透露着希望。可惜雨柔身份卑微，不然一定要与萧公子引为知音。”倒是雨柔见笑了，他这话说的倒是让萧逸风都不好意思了。他这谱子本就是上一世雨柔自己所谱就，自己只是个抄袭的，被原作如此夸奖，真是汗颜。姑娘过奖了，在下只是略通音律，班门弄斧罢了。萧逸风笑道：“若公子这般都只能算是班门弄斧，那雨柔就无地自容了。”雨柔笑了笑说道：“看他们2个谈笑模样，戴云太子不由捏紧了拳头，脸色阴沉的像要滴下水一样。接下来由雨柔姑娘评出她心目中的第1、第2、第3、第4名，分别获得4分、3分、2分、1分。”廖红是个人精，见状急忙上台说道。只见戴云太子拿眼睛看着雨柔，眼神仿佛要杀人一般，仿佛如果雨柔没有给出他想要的答案，他就会大开杀戒一般。戴云太子，你眼睛有眼疾，在下倒有方法可以治一治。萧逸风说着活动了活动手掌。戴云太子想起他扇的一巴掌，别过头不看他。此次雨柔心目中的第1是戴云太子，第2是这位25号的萧公子，第3则为16号的张公子，最后是这位8号的公子。雨柔朗声说道，说着歉意的看了其他几位一眼。几人倒明白他心中的苦楚，若他执意要把在云太子放在最后一位，恐怕过了今天，他们整个清苑都不会好过。戴云太子不由嘴角一勾，心情大好，任由你再怎样强，还不是要居于我之下。恭喜4位公子获得出价的权利，接下来请4位公子自己各自在纸上写下自己心目中的价位，我们将会排出名次，最后由综合得分最高者获得雨柔姑娘的红花。说罢便有小厮将纸条递上给4人。戴云太子冷哼一声，提起笔，嚣张的看了看萧逸风，嘴角露出一抹笑意，心道：小样，想跟自己比钱，哪怕你是仙人又怎么样？戴云太子，你可是要跟我抢人？萧逸风抬头冷眼看向他，然后笑了笑说道：难道是白天我打你的左脸还不够，还要我打你右脸？我倒不介意，你在威胁我。戴云太子一时怒极，都已经忘记了对萧逸风的恐惧。他从小到大什么时候被人这样威胁过？从来都只有他威胁别人的份。刚刚他才威胁完雨柔，没想到这么快就被反过来威胁了。你若非要这样理解，倒也没错。萧逸风长笑道，然后他看向廖红说道：今天不只是雨柔姑娘的首次挂牌，更是雨柔姑娘的出生之日，今日价高者为雨柔姑娘赎身，红姐可有意见？红姐哪敢惹这个江猛龙？这下猛人居然连戴云太子都打，戴云太子更是吱都不敢吱一声。没意见，没意见。廖红连声道，他此刻只想赶紧把这烫手山芋送出去。如此甚好，我会保证戴云太子不会找清渊任何麻烦，对吧，戴云太子？萧逸风问道。此刻他感觉自己像极了强逼梁维昌的坏人。然后他提笔在纸上刷刷刷的写下了一行字，拿了起来，对着戴云太子说道：看清楚了没？要是看不清楚，以后也就不用看了。说完折叠了起来，交给那小厮。戴云太子见状，整个脸涨红的如同猴子屁股一般，将手中的纸揉碎，丢在地上。本王退出。戴云太子一个字一个字的从衙里面挤出来，然后转身踹翻了桌椅，带着手下头也不回的离去。君子不夺人所好，既然萧公子喜欢雨柔姑娘，那在下又怎好与你相争？我也退出。张天志非常识趣的说道。我也退出。那唯一剩下的8号见状，哪里还敢再多说些什么？没看见连戴云太子都已经被气得毫无脾气了吗？萧逸风摊了摊手，真的，他觉得自己才是大反派。然后冲廖红说道：既然其他人都退出了，那由我拍的雨柔姑娘的所有权，没人有意见吧？没有，当然没有。恭喜这位公子拍得并为雨柔姑娘赎身，从此雨柔姑娘就是自由身了，跟我清苑再无任何关系。廖红连忙说道。一场别开生面的摘花大会就这样古怪地落下了帷幕，没人敢再多说什么，特别是人群中那个胖子中年人，看到萧逸风以后，简直巴不得自己挖了个地洞消失。萧逸风冲对面张天志朗声道：张兄，等一下，不妨过来一叙。很快廖红就领着雨柔一起上来萧逸风所在的包厢，拿出一张契约，露出谄媚的笑容说道：萧公子，这是雨柔的卖身契，从此雨柔就是公子里的人了。萧逸风拿过卖身契，将自己写下的金额500两银子递了过去。廖红哪里敢收他的，连忙推脱道：不必了，公子与雨柔有缘，他能找到公子这样的知音，简直是上辈子修的福气。萧逸风见他是真的不敢收，倒也没有客气，又重新收了回去。上一次他知道雨柔在这里过得并不开心，因此没有任何负罪感。
廖红很快识相的退了出去。包厢里面只剩下雨柔和小青2个人。雨柔姑娘不必拘谨，坐吧。萧逸风笑道。雨柔还真有点看不清这人，看上去彬彬有礼，但处处透露出一股强大的自信，且行为处事却霸道的不行，却又让人生不起恶感。他缓缓坐下在他身旁。就在这时，张天志过来敲门，小青忙过去开门。萧公子，你真是出人意料。张天志一进门就摇头苦笑，人生何处不相逢呢？初见张兄，我也吓了一跳，没想到张兄还有如此闲情逸致。不过后来想了想，估计张兄来此另有目的吧。不过张兄不必说了。萧逸风也笑道，我的目的已经办完了，倒要恭喜萧兄成功抱得美人归。张天志笑道，然后向雨柔看去，雨柔也向他点头示意。这女子总让人有种柔弱想保护的感觉，他对她也有一种说不出的感觉，不然不会横生枝节，进行这所谓的摘花。张兄不要调侃我了，如今我这边事也了，我也要走了，不然师姐要担心我了。张兄是要一起走还是？萧逸风意味深长的开口道，我事情也已经办完，当然是一起走。萧公子想带雨柔姑娘去见苏仙子吗？张天志被他这个胆大包天的做法给惊得愣了一下。怎么，有什么不妥吗？萧逸风一脸疑问。没，萧公子真乃猛人，天志佩服。张天志摇摇头道。萧逸风当然没那么蠢，他打算回去说雨柔就是自己远房亲戚的女儿，到时候让雨柔配合一下，你苏妙琴的单纯应该不会想多。一行人开始往下走，小青也负责送萧逸风出去。站在清苑门口，萧逸风转身看向小青说道，小青姑娘，你看我说的对不对？公子莫开玩笑了，是小青有眼不识泰山，大不了小青就如同之前说的一般任由公子处置了，只是公子如今有雨柔姐姐，想必对我也没有兴趣了。小青对萧逸风抛了个媚眼道。萧逸风将之前省下来的几百两银票抽了一张100两银票隐秘的递给他，这钱够他赎身了，笑道，小青姑娘，这钱财不可入外人之眼，找到合适的人就让他替你赎身了吧。萧公子你这般可就真让小青牵肠挂肚了呢，您这样叫人家还怎么看得上别的男人？他眼睛微红到不是作为，而后他抱过去，踮起脚轻轻在萧逸风脸上亲了一下，就让小青占公子一点便宜吧，公子今晚太安分了，倒让小青都有些失落呢。他捂嘴轻笑道，而后挥挥手潇洒地走入楼内。哈哈，萧公子真是出人意料，魅力不凡，容易让人倾倒呢。张天志毫不客气地笑道。萧逸风目送小青离去，苦笑着摇了摇头，回身看向张天志，却脸色是一下僵住了。张天志和雨柔也发现了他的异常，转身回头，两人才看见身后站着一个身穿白裙的绝色女子，正愣愣地看着萧逸风，眼里尽是不可置信。师姐，你怎么在这里？我不是让你在客栈等我吗？萧逸风一脸愕然。是我打扰你了喽？萧大公子。苏妙琴面无表情的道。萧逸风倒从来没见过他这般表情，一时之间不由得有点慌。师姐，你听我解释。萧逸风连忙开口，我还以为你丢下我要去做什么危险的事情，没想到却是来这寻花问柳。哼！苏妙琴整个人转过身，而后化作一团火焰冲天而去，引来不少围观和惊呼。天志兄，麻烦帮我照顾雨柔姑娘，我回头再去找你。萧逸风见状哪敢停留，瞬间驾驭起落红冲天而去，紧随苏妙琴而去，原地只留下张天志和雨柔面面相觑。张公子，那姑娘是萧公子他的？雨柔难以置信的开口道。那是他师姐，两人应该是道侣吧？张天志苦笑着开口道。雨柔难以形容自己心中的心情，她只感觉自己要抓狂了。原本以为以自己的姿色，哪怕跟着萧逸风回去当个小妾也还有一席之地，看见苏妙琴的角色，她觉得自己败得一塌涂地，有这样的对手还怎么玩？人家那可是真的仙子啊！心中只想把萧逸风骂一顿，有这样的伴侣，你还出来找个屁的寻花问柳啊？图个啥？师姐，你听我解释，事情不是你想的那样，我是有事才会去的。萧逸风在苏妙琴身后大喊道。哼，你别以为我没出来过，没见过世面，就连这所谓的妓院都不知道了，你还想怎么骗我？苏妙琴怒道。那雨柔姑娘是我远房亲戚的女儿，我也是偶然才得知她沦落至此，所以才会去让她解救出来。萧逸风急忙把预先想好的说辞说了出来。呸！你真是臭不要脸！死师姐早跟我说过，你们男人就喜欢劝风尘女子从良，引良家女子堕落，你真当我傻呀？你脸上的唇印怎么解释？我亲眼看他亲的。苏妙琴怒道。萧逸风做梦也没想到四师姐这家伙居然还会跟苏妙琴说这些东西，
一时间竟真的不知如何作答。哼，你无言以对了吧？苏妙琴见他居然真的说不出话来，气不打一处来，不再多说，加快速度，瞬间将萧逸风甩在身后。萧逸风追出城外去，老远愣是没找得到苏妙琴。一开始他还能远远掉在苏妙琴后面，谁料苏妙琴见他追上了以后，突然加速甩开萧逸风。毕竟两人实力相差甚大，萧逸风又不可能明目张胆将斩仙剑拿出来，只能眼睁睁看着他消失在自己的视线之中。任由萧逸风怎么喊苏妙琴也不理会，估计是真的生气了。对此，萧逸风只能一头雾水。他在城外一步远处落了下来，一时之间竟不知如何是好。这下子把师姐都弄丢了，要是让师父师娘知道，自己真的要死了。他料想苏妙琴生他气，但也不会生太久，而且苏妙琴身上有带着他给的龙纹玉佩，只要他随身携带，元婴期下都不能对他造成太大的伤害。如今就只担心苏妙琴阅历不足，以他的倾国倾城的容颜，容易惹出祸事。想到此处，他狠狠地扇了自己一把。由于自己的实力不足，导致神识无法外放，竟然连苏妙琴跟了过来都不知道。万一苏妙琴有个三长两短，自己怎么对得起师父师娘？但如今多想无益，他手上已经有了大部分的突破筑基需要的材料，还是得尽快突破筑基才是正事。想到此处，他不再犹豫，御剑重新往城内飞。如今还是赶紧找到雨柔身上的那一块仙府玉牌才是正事。回到城里，这一追一跑，竟然已经花了一晚上，天色已经微亮。萧逸风找了个僻静的地方落下来，而后询问路人国外来使下他的地方是哪里，得知是在官方驿站以后，他走了过去。走到驿站，却发现很多人围在驿站周围，在议论纷纷。他挤开人群走了进去，发现驿站处着了火，火势刚刚熄灭些，许黑烟还在那里冒着。这位大哥，请问你知道这发生了什么？怎么还着火了？那些外国来使呢？萧逸风急忙抓了个路人问道。哎，你别说啊，昨天晚上半夜突然之间，官兵就来抓捕这些外国人士，说是外国来的叛徒。这些人负隅顽抗，还放火烧了整个驿站，很多都被当场击杀，个别领头逃了出去。那被问的大爷一脸兴奋地说道，仿佛看到了什么惊天动地的场面一番。对啊，对啊，我听说现在还在全城通缉他们呢。另一个路人附和道，几人议论纷纷。昨天还有仙人打架呢，那刀光剑影的，手里一动啊，那风呼呼的吹。一个大妈道，这些不是外国来的来使吗？怎么突然就变成叛徒了？萧逸风不由疑惑地问道。谁知道呢？这些吃瓜路人也是一问三不知，萧逸风只得悄悄离去。要说如今有谁最为清楚，此事应该是朝中的权贵。萧逸风考虑了一会儿，决定去找那草包戴云太子问个清楚。随便找了个路人问了下太子府在哪，萧逸风就一路向太子府走去。太子府距离皇宫很近，萧逸风考虑到经过昨晚的事情，对方应该有所防备，且太子府离皇宫如此之近，自己贸然出手很容易打草惊蛇。萧逸风不知道对方的想法，竟然敢无视自己和苏妙琴的警告，对张天志等人动手，是不是会对自己的人也毫无忌惮了呢？他施展脸西诀，悄悄从后面飞了进去院子里面。太子府很大，萧逸风一路循声听位，最后他挟持了一个府内的管家，得知太子如今就在府内，刚刚上朝回来，就在寝宫处。得到消息以后，萧逸风弄晕了那管事，将他藏在一处僻静的院子假山后面，就朝他所说的太子寝宫而去。以萧逸风的速度，很快就来到了太子寝宫。见这里金碧辉煌，异常宽阔，但是却极少下人，都只在外围戒备。如此诡异的情况，瞬间引起了萧逸风的注意。然后他瞬间想到了一个可能性，脸色大变，迅速向那宫殿之内掠去。宫殿周围没有任何人，倒是给了萧逸风极大的方便。他迅速落在宫殿旁边，施展了一层水雾，笼罩着自己的身体，让外人远远看上去他仿佛不存在一般，但只要一走近就会露馅。他凝神听去，果然听到了男人的喘气声和女人的带痛苦的喘息声。这太子竟然在此白日宣淫，这太子宠幸何人，需要如此避人耳目？不用想，也是见不得光的人。联想到昨天，极有可能是太子带队搜查，于哥落在他手里的可能性极大。此刻这太子所侵犯的对象，极有可能是于哥。一想到由于自己的晚来，导致于哥受此屈辱，萧逸风怒从心起，他瞬间打开窗户，落入到房里。只见那太子正浑身赤裸，扛着2条如玉般的美腿在肩上，正埋头苦干，对萧逸风的进来毫无知觉。本王让你高高在上，现在还不是在本王胯下？贱人！那戴云太子大声地喊道，一只手死死捂着女子的嘴。女子此刻仿佛有些恐惧，想说些什么，却被捂着嘴肢能发出呜呜的声音，从嘴角露出动人的喘息声。萧逸风怒上心头，身形一闪而过，瞬间来到戴云太子背后，从后面一把掐住他的脖子。戴云太子发出死鸡一般的叫喊声，而后被萧逸风一把扯开，丢到身后，
重重丢去，摔在地上。于哥，你没事吧？怎么是你？我靠！萧逸风不禁大骂，嘴角抽搐了起来。由于戴云太子被掀飞，此刻床上赤裸裸地躺着一个千娇百媚的女子，如玉般的身材，无比妖娆，一丝不挂，双腿大张着，而她脸色潮红，媚眼如丝的看着萧逸风，痴痴笑道：“没想到是萧小仙师，难道萧大公子也要与瑶瑶共赴巫山吗？”说着，两条笔直如玉般的美腿向萧逸风勾过来，一点也不在乎春光大泄。萧逸风哪敢让他近身，瞬间往后一跃，站在那太子身旁，一把掐住太子刚刚站起来的戴云太子，冷冷地看着对面那妖娆的女子，才床边站起来：“萧公子，人家好看吗？你这样子盯着人家，眼睛一眨不眨的，看得奴家都不好意思了。”对面的妖女缓缓地站起来，微微伸了个懒腰，像是不好意思地问道。闻言，萧逸风脸色还是一点都不变，冷冷地看着他，没有丝毫躲闪，笑道：“好看，怎么不好看？可惜瘦了点，也小了点。没想到林飞居然会在这里，你们倒是玩得挺野的。”没错，在这里待着的女子正是昨天才从皇宫逃出来的那妖妃林飞，没想到她居然跟戴云太子有一腿，真是刷新了萧逸风的三观。萧逸风看着脸色苍白的太子说道：“太子殿下，你真是好胆，你父皇的女人也敢玩，不知道皇上知道此事之后会怎么想呢？你们这叫殊途同归。小子，你怎么阴魂不散？哪都有你！你识相的赶紧放了我，不然……”戴云太子威胁道。萧逸风手中向他体内灌入无数的寒气，冻得他直哆嗦，而后冷声问道：“不然怎么样？你还奈我何？我问你，于哥在哪里？”那太子眼中慌乱之色一闪，摇头道：“我不知道。”见他居然还嘴硬，萧逸风持续向他体内输送着寒气，隔一会又送入热气，让他忽冷忽热，痛不欲生，惨叫出声。然而不知道是他的命令太严格还是怎么样，外面的侍卫没有一个人赶过来，甚至还有一两个人在那里小声笑：“太子殿下玩的真是也。萧仙师这样子还算是正道中人吗？”目不转睛盯着人家一个赤裸女子，一点也没有不好意思，还折磨凡人。那林飞见状开口道：“我算不算正道中人？你说了不算，至于我的手段就不用你操心了。林妃娘娘非要这样光着身子让我大饱眼福，我有什么办法呢？”萧逸风用力捏紧了戴云太子的脖子，笑道：“想来这个草包废物对你还有用，不然你也不会投鼠忌器。说吧，于哥他们在哪里？我要说于哥根本不在我们手上，你信吗？”林飞开口说道。“当然不信啊，不信你问他。”萧逸风笑道。林飞还没说话，那戴云太子就受不了折磨，开口道：“他被关在房内的地下密室里面，你快放了本王，我受不了了，饶了我吧。”萧逸风这种折磨人的手法当然不是正道中人所用，而是他在星辰圣殿跟别人学的魔教逼供秘术，真是能让人求生不得，求死不能。他掐住戴云太子的嘴，强迫他张嘴，为他吃下了一粒药丸。戴云太子剧烈咳嗽着。萧逸风笑道：“我为你吃的是一颗毒药，没有我的解药，7日之内你必死无疑。现在带路吧。”萧仙师，你这样跟魔教妖人有何意？林飞恨恨道：“对方手段无所不用其极，简直比魔教还魔教。我这人怕麻烦，所以能达到目的就可以了。太子，你这一下，你这小蚯蚓太小了。”萧逸风手一引，吸过一件衣服丢给戴云，让他遮住自己那条小蚯蚓。闻言，林飞捂嘴一笑，朝萧逸风下身看去。萧逸风一翻白眼道：“林妃娘娘莫看了，那是你得不到的东西。你还是和世代云太子这样的，就是不知道筷子搅水缸有没有用。”你男人尊严被如此羞辱，戴云气得浑身直颤抖，但很快他就颤抖得更厉害了。萧逸风的落红绫空指在他额头上：“带路吧。”戴云太子走到自己房间内的一个花瓶处，轻轻转了转，突然之间，房间内的其中一个书架就缓缓挪开，露出了一个墙后一个通向地下的暗道。萧逸风让他带路，戴云只得先走下去，而落红一直只在他脑海，透骨的寒气袭来。两人往地下通道走去，而那林飞马上没有跟上来，在屋内随便拿了张薄纱披在身上，也跟了上来，看上去半遮半掩，反而更加诱人。这林飞的实力在筑基初期左右，萧逸风倒是丝毫不虚他，也就由着他跟上来。三人下到地下，一路上两侧都有烛火照亮，地下果然别有洞天。走了一会，来到了一处暗室内。暗室里面跟普通房间没什么区别，只是没有窗子，其余一应俱全。在墙壁上还挂有皮鞭、绳子、蜡烛等等不一而足，地上还有些许血迹，看来这太子没少在此欺辱良家妇女。萧逸风心中杀意更甚了。房间中间处有大床一张，此刻于哥就被蒙着眼睛锁住四肢，呈一个大字形锁在那大床之上。
他毫无动静，应该是被弄晕过去了，看上去有异样的美感。太子倒是好雅兴，这一应俱全，大开眼界啊！萧一峰皮笑肉不笑道。戴云太子闻言愤恨不已，原来他昨夜暗中抓到于哥以后，便将于哥弄来此处藏起来，而后便去上朝，下朝后心急火燎回来，本想回来之后就去宠幸美人，谁知道回来却发现林妃在自己房中。他初时吓了一跳，却不料林妃居然要投靠他，当他女人，助他夺得天下。两人本来就互相看对眼，达成协议之后，戴云想着于哥已经入手，也跑不掉了，两人便天雷地火的躁动起来。没想到运动到一半，萧一峰就到了，闯了进来，吓萎了他，还导致他这到嘴的鸭子都飞了。萧一峰弹出几道细小剑气，将锁住于哥的锁链给斩断。他戒备着二人，一道清晰术将于哥弄醒。于哥轻哼一声，缓缓睁开眼睛，就看到萧一峰站在身前。他以为自己在做梦，眼睛微红，一脸惊讶，低声道：“萧公子，是你吗？”萧一峰点了点头，问道：“公主，你没事吧？其他人呢？”于哥摇了摇头，说道：“哥哥昨晚出去之后就再也没回来，不知是否落入了敌手。至于碧晨仙长，则在护送我的过程中为我引开追捕，据说也被他们擒住了。”萧一峰望向那戴云太子，戴云会意，开口说道：“张天志已经跑了，他没回驿站，我们没抓住他。至于那碧晨，他重伤被擒住后被关在百越郊。”这倒与萧一峰原来的猜想一致，他猜测张天志从跟自己分开以后，回到驿站时就已发现不对，因此只得先行离去。如此倒是省了萧一峰一番营救。你们为何会突然对天龙国的人下手？他们不是昨天还是你们的贵宾吗？萧一峰不由疑惑地问道。因为昨天消息传来，天龙国的国君已经病逝，如今国政把持在皇后手上，天龙国已经跟邻国金、彭国结成同盟，向我国施压了。戴云开口道。闻言，于哥身体一颤，眼泪瞬间流下，但他知道此刻不是伤心的时候，紧紧咬住牙关。这密道应该有另有出口吧？不然你怎么神不知鬼不觉的将他带回来？赶紧前方带路，不要耍什么诡计，不然你的手段可没我的剑快。萧一峰冷声说道。他看向郊区若隐若现的林妃道：“至于林妃娘娘也一样，不然你信不信我一瞬间就能将你杀了？”萧一峰用一丝灵力灌入到体内的玄霜冰蟒身上，激发出他条件反射，露出一丝气息。林妃果然如临大敌，冷汗直冒，再也不敢轻举妄动。就这样子，在戴云太子的带领下，萧一峰扶着于哥从城中的一处普通民宅中走了出来。路上，萧一峰问清楚了百越教的位置。太子告辞了。萧一峰一把搂住于哥，冲天而去。我的解药呢？萧一峰，你个卑鄙小人，言而无信！戴云太子在身后怒吼。萧一峰大笑一声：“我也没说要给你解药啊！”而后扬长而去。戴云太子正打算叫人追上去，却被他身后的林妃一把拉住：“你现在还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做，而不是纠结于他。一旦他将我们的关系公布出去，那老家伙很可能就会先下手为强。”林妃冷声道：“那就任由他这样子跑了吗？这口气我咽不下。”戴云太子恶狠狠地说：“你放心，我们门派不会怕他，我已经换了门内高手过来，到时候定抓住他，让你一泄心头之恨。”林妃笑道：“好，我听你的。”戴云太子也冷静了下来，两人急忙从密道返了回去。萧一峰带着于哥在天空迅速朝着城外的百越郊飞去。“于哥公主，你认为天志兄会去哪里？”萧一峰开口问道。于哥由于不习惯飞行，飞行时紧紧地着萧一峰紧闭双眼。听到萧一峰的询问，鼓起勇气睁开眼睛说道：“哥哥肯定会想办法回来营救我，而我们唯一的力量，所有的力量都在海上的舰队里面，我们的舰队就留在外海，哥哥肯定会想办法联系上外海舰队里面的军队。”萧一峰思考了一会儿说道：“那我们就先过去营救碧晨道长，但此刻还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情，那就是必须要让天志兄知道你已经脱困。这可怎么办？”于哥疑问道。“相当简单。”萧一峰笑了一笑，他周身气息放出，无数的火云从他身上燃烧而开，声势浩大。只听他哈哈大笑道：“戴云太子，于哥公主我就带走了，你跟林妃就好好玩吧。渊海国国君，别怪我不提醒你，你儿子已经叛变了，跟你曾经的女人勾搭在一起了。”喊完两句响彻全城的话，萧一峰片刻不停留，瞬间离去。刚回到太子府的戴云太子和林妃听到他这两句话，气得脸色煞白，片刻不敢停留，往皇宫直去。萧一峰知道在本国的百越教不敢与自己作对，因此大摇大摆地带着于哥朝百越教飞去。百越教就在离历城很近的一座小山里面，萧一峰大摇大摆地降临到此处，他也不停留，抱着于哥直接把剑悬在半空中。何方宵小，竟敢如此嚣张！
可知这乃是我百岳教山门下方有弟子喊道：“还请国师出来一叙。”萧逸风开口喊道：“国师岂是你等想见就能见的？快滚下来！”那弟子放出一把飞剑向萧逸风斩来，却被萧逸风一道剑气斩断。原来是萧公子，不知萧公子有何贵干？国师一脸笑呵呵地走出来，制止了其他弟子，将碧尘给我交出来。萧逸风冷声说道：“萧公子真当我怕了你？我敬的是你背后的问天宗，若是你上来无理取闹，便是拿下了你，问天宗也无话可说。”国师反而理直气壮道。萧逸风也明白此事，昨天是他们无礼在先，自己哪怕闹个天翻地覆也有的交代，而今天这是两国之事，与他本人无关，对方的确没必要卖自己这个面子。既然国师不肯交人，我就只好大闹一场了。萧逸风冷笑道：“哦，那不知萧公子有何能力大闹一场？贫道倒想拭目以待。”国师反而丝毫不虚，他因为纵使萧逸风凭借法器之力，也不过区一个炼气期。小兵，听到了吗？有人说让你大闹一场，既然如此，就不要客气了，赶紧醒来吧。萧逸风笑道。刚刚他输入一道气息，刺激了他体内的玄霜冰芒，没想到这家伙居然被他吓醒了。国师只看见萧逸风身上突然冒出无数寒气，而后他手臂上一道亮光飞出，一声巨大的龙吟响彻天地，天空中冒出一只巨大的冰蛟龙出来。那巨大的冰龙仿佛真正的巨龙一般，马首而蛇尾，而头上也是一对直角，却不似真龙一般拥有着分支。这巨大的妖兽一出来，便吓到了全场所有人。要知道，妖兽可跟普通人不一样，高等级的妖兽实力上在同等级的人类之上。萧逸风搂着鱼哥落在了巨大的蛟手之上，俯视着众人，开口说道：“国师真的要我在这里大闹一场吗？”此时国师脸色异常难看，话已经说出去了，不料对方却有这么一头恐怖的异兽。你想怎样？国师开口问道。是国师，你想怎样？我只是想救出碧尘道长。萧逸风笑道。带人上来。国师冷哼道。国师果然是聪明人。萧逸风笑了起来。萧逸风用心灵感应与小兵沟通后，脸色突然一喜，驾驭小兵落在广场之上，传音向国师问道：“不知国师此处有没有陈海花、星光草等天材地宝？在下愿意以一件中品法器与国师相换。”如今时间紧迫，萧逸风已经顾不得得失，极为大方地拿出中品法器换取天材地宝。果然，国师一听说是中品法宝，两眼冒光，心中略微一沉吟之后，微不可察地点了点头。两人一方传音沟通之后，国师唤来一个弟子，在他耳边悄声说了几句，那弟子就领命而去。很快，身受重伤的碧尘道长就被带了上来，看上去没受什么折磨，只是气息萎靡不振。见到萧逸风二人，碧尘道长有些吃惊，但知道不是说话的时候，萧逸风示意他上来，他二话不说，腾空飞起到蛟龙身上。萧逸风冲国师拱拱手说道：“此次谢过国师，小小礼物不成敬意，希望下回相见是有非敌。”说着扔下一个储物袋落在了国师手里。国师神识一扫，脸上喜色难以抑制，里面赫然躺着一个中品法器的珠子，不知效用是什么，正是玄逸当初赔偿给萧逸风两人的，如今被萧逸风送了出去。小友慢走。国师乐呵呵道：“跟这些大派弟子交好就是好，出手大方阔绰。”巨大的冰蛟在空中盘旋一周，腾空而去。路上碧尘到场地给萧逸风一个储物袋，说是国师让人交给他的。萧逸风打开一看，里面赫然是自己想要的筑基剩下的天材地宝，配合着莫天青和小兵所藏，已经足够一份天道筑基的材料了。如今萧逸风手段虽然多，但实力不足，很多本领都没法用，只要筑基，自己就有把握多了。见碧尘道长一脸疑惑，萧逸风递过疗伤丹药给他，然后简单扼要的跟他说了一下如今的情况。碧尘道长听后一脸凝重，萧逸风问道：“道长，你在这里有没有听过天智兄的消息？我在被他们抓住之后，倒听说太子已经逃出城内。”碧尘道长说道。萧逸风就疑惑了，他和于哥一路飞来，没有看见任何痕迹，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难道自己和张天志错过了吗？萧逸风不再多想，带着两人飞往海外间最所停留的地方。然而快到港口的时候，却发现前方有些许诡异，小兵一直咆哮不前。萧逸风却没有发现任何异常，但他相信小兵的神识，冷声说道：“出来吧。”哼，不愧是问天宗弟子，哪怕是炼气期也不好对付呢。穆家没事见过公子。一声娇媚动人的声音传来，前方的路上像是突然冒出一般，出现了一个女子。女子长着白皙的尖下巴，一双传神动人的丹凤眼，细柔的长发挽起，身上红色衣裙只能遮住重要部位，衣着暴露，容颜娇媚，看样子倒是与那林飞异常相似。萧逸风脸色有点凝重，从气息来判断对方起码是金丹期。合看对方毫无忌讳的蓝，
在自己面前向来是来者不善了。姑娘千方百计拦住我，想来不是想与我闲聊这么简单吧？萧逸风苦笑道：“没想到还有一头筑基巅峰的灵兽，倒是不好对付了。还好我们不是一个人来。”那没事笑道。而后从他旁边又再次走出了两个女子，衣着服饰相近，只是一个黄裙，一个紫裙，修为与他一般是金丹初期。缠绵格兰氏、菊氏，见过公子。那两个衣着暴露的女子倒是极为有礼貌，行了一礼。缠绵阁是星辰圣殿手下最强的4大势力之一，功法诡异，名声臭名远扬。如名字一般，缠绵修的乃是合欢秘法，极为擅长吸人精气，怪不得能在这种小地方都出动3个金丹期。以梅兰竹菊来看，还有个竹氏。萧逸风的心直往下坠，对方有3个金丹初期，而且来意不善，问天宗可能吓不住对方。这一次恐怕真是麻烦大了。那不知缠绵阁几位所来何事？萧逸风问道。本来只是想抓你，旁边那小妮子却没想到买1送1，还送了个问天宗真传弟子，倒是意外之喜了。劳烦公子跟我们走一趟。没事笑道。萧逸风不再犹豫，暗暗向小兵传音道：动手。与此同时，他手中的落红已全力推动，斩仙剑灵正在暗中配合着。小兵率先发难，仰天长吼一声，吐出1大道冰寒的龙息，恐怖的龙息朝着那3个女子袭去。萧逸风手中仙剑往天上一抛，斩仙剑灵瞬间将他手中的体内的灵力抽得一干二净，落红化作一道气息恐怖的巨剑，朝几人斩去。对面3个女子没想到萧逸风说动手就动手，刚刚还聊得好好的，仓促之下被小兵的冰霜给冻在原地，而后被萧逸风的巨剑斩得严严实实。萧逸风却没有一点喜色，示意着脚下的小兵掉头就往城内跑去。果然瞬间原地再次出现那3个女子的身影，毫发无伤，冷哼一声朝3人追去。一追一逃，速度极快。萧逸风全身的灵力都已经被抽空，急忙服下几颗回灵丹。而碧尘道长也站起来，施展一道道锋刃朝后面斩去，试图阻拦对方的追击。于哥则死死地抓着小兵的鳞甲，避免自己掉下去给萧逸风添加麻烦。他咬唇开口道：萧公子他们的目的是我，要不你把我放下，他们可能就不会继续追杀你了。萧逸风睁开眼看了他一眼，而后又闭上眼专心调息了。小兵不愧是天赋异禀的妖兽，飞行速度极快，居然不在金丹期之下。那3个妖女一时之间追不上他们，然而后面几个妖女异常快，继续飞下去，很快就要被他们追上，到时候一个都跑不掉。也不知道一直没露头的竹氏在哪里，会不会就在回城路上等着自己。就当萧逸风正在两难抉择的时候，碧尘道长站了起来说道：萧公子就让我为你们引开一路追兵，相信以萧公子的手段有能力逃脱出去。萧逸风脸色微沉，以碧尘老道的实力，就算去引开一路追兵，最好的结果就是落在对方的手上，最坏的结果则是生死道消。但如今对方有3个金丹期，也不知道前方还有没有筑基期高手。见萧逸风还在犹豫不决，碧尘道长说道：公子一路乃杀伐果决之人，为何如今犹犹豫豫的？贫道虽法号碧尘，但一生都在红尘中打滚，自当回到红尘中去。闻言，萧逸风不再犹豫，递过去一个中品法器护盾给他，说道：道长多珍重，此物就赠与道长了。这护盾正是玄逸送的另一件中品法器，1日之内都被萧逸风送了出去。没想到老道这一辈子还有机会用上中品法器。碧尘老道倒是笑呵呵的，而后看向泪眼婆娑的于哥，躬身行一礼道：公主，碧尘就送您到这了。然后化作一道光，向着另一个方向逃去。那些妖女们，你们要的东西在贫道这里，有本事过来拿啊！碧尘老道一边跑，还一边嚣张的大喊。果然就引走了其中一位金丹期的蓝氏。碧尘见蓝氏追上来，毫不犹豫用了染血秘术，瞬间将距离拉开。萧逸风这边还有2位金丹期的妖女正在追击，眼看他们越追越近，萧逸风知道这样下去用不多久，自己就会被他们追上。他取出所有的筑基所用的天材地宝，聚拢一团浮于手上，手上突然冒出火光，他竟然直接用手来提炼这些天材地宝。萧逸风也不管会不会浪费，直接将所有的药材炼化成一团5颜6色的液体，张口直接吞了进去。他竟然是要用如此简单粗暴的方法来突破筑基期。萧逸风也没有办法了，对方越追越近，自己肯定是到不了城中的了。哪怕到了城中，也不知道如今城内是何等情况，不能突破筑基，很有可能会被他们生擒。在距离城中还有10余里的时候，萧逸风让小兵在附近的小山处落下，拿出一个阵盘，布下阵法，正是他非常惯用的火压阵。如今萧逸风全力施展出这顶级的筑基阵法，他更是不计代价的以毁坏阵盘的方式激发出了阵法的最大潜能，
9头巨大的火鸦在阵内盘旋，他只求能再争取一会的时间。那2个金丹期的妖女落地时候，看到这阵法，露出凝重之色。其中菊氏冷哼道：“这些名门大派的弟子真是满身都是宝。”没事则拿出一把半月圆刀，丢在空中，幻化出无数把小小的刀刃，绕着阵法屏障一阵狂砍。另外一个才拿出一把软剑，斩出一道道剑气。2女开始攻打阵法，火鸦阵开始摇摇欲坠。阵内萧逸风则不管不顾，仍旧专心致志炼化吞入体内的药液，感应着玄而又玄的天道气息。于哥只是一脸担忧地看着他，不知道想些什么。这时天空中再次划过了一道绿光，迅速落在2个妖女旁边，再次出现一个绿衣的妖女，料想就是剩下的竹氏。只见他手里拎着2个人，赫然是失踪已久的张天志和雨柔。小子，还有那于哥公主，你可不想你的哥哥和朋友出什么事吧？识相的就赶紧乖乖出来束手就擒。竹氏笑呵呵地说道。萧逸风的确没想到张天志与雨柔竟然落在了对方手中，此刻心中也有些许焦急，更是为已经不知去向的苏妙琴担心着，却知道自己贸然出去不但救不了他们，还会连自己也搭上，因此选择视若无睹。萧公子，你快带着于哥走，不要理我！张天志大喊道。还嘴硬，看我抽走你的生命本源！你是不是还能如此嘴硬？内逐事件张天志居然还嘴硬，直接将手按在他头上，施展起功法来。张天志肉眼可见的憔悴了起来，一股奇怪的力量从他体内被抽出，这是在硬生生抽取张天志的生命之力，一旦被他抽取干净，张天志就会直接变成一具干尸。被人活生生抽走生命力的痛苦难以想象，以张天志这等人物都忍不住叫喊出声：“哥哥！”见张天志以肉眼可见的速度衰老起来，于哥忍不住在阵法大喊起来。他虽然为自己哥哥的遭遇而心疼，但他也是个明白人，知道出去于事无补，只能泪眼朦胧地看着自己的哥哥受苦。内竹氏正得意着，突然一道巨大的火光从远处飞来，却是一头巨大的火凤，带着焚烧一起的气势向几个妖女掠来。他们没有想到后方还有来人，猝不及防之下，顾不得太多，四散而开。一道红色的身影一闪而过，手握一柄火红仙剑，锋芒逼人，在火凤掩盖下追向那手提的张天志和雨柔的竹氏。竹氏手提2人没办法还手，迫不得已只得松手，将2人丢向苏妙琴，想逼苏妙琴去救，而他则想趁机攻击苏妙琴。谁知道苏妙琴也不去救那落下的2人，身形与他们错身而过，继续追向竹氏。此时萧逸风和苏妙琴一起长大，早已经培养出了默契，一瞬间化作一道红光冲出阵内。他一把拦住雨柔，一手拉着张天志，其余2个妖女见萧逸风终于出来，握住手中武器，纷纷对萧逸风下手。萧逸风却不管不顾，丝毫不管身后之事，直直地往阵内飞去。果然在他身后，苏妙琴逼退竹氏后，掏出一个金色的符箓，灵力瞬间往符内涌去。以苏妙琴如今筑基期的实力，可以用出金丹期的符箓，这正是林子韵给他的保命符箓之一。无数剑气从金色的符箓里面冒出，剑气森森，与萧逸风2人的攻击截然不同，气势惊人，倒是把3个妖女吓了一大跳，忙于招架这密集的剑气。萧逸风和苏妙琴2人趁机往阵内掠去，快若闪电，瞬间重新入到阵中。刚才入阵，苏妙琴便再次掏出一个刻着龙纹的阵盘，重重地砸在萧逸风原来的阵法之上，层层玄奥的符文铺展开。只见几道火鸦瞬间被淹没，而后化成一条条巨大的火龙，却是金丹期的阵法9离火龙阵。本来摇摇欲坠的阵法，经过苏妙琴这一替换，瞬间稳定下来，固若金汤。苏妙琴这一连串动作一气呵成，倒是显示出十分出色的战斗意识，跟当年被一头小蛇都逼得狼狈不堪的景象截然不同。师姐，你怎么在这里？萧逸风开心地问道。你走开，我不想理你。苏妙琴倒是看也不看他，依旧全神贯注地加固着阵法。哥哥，你没事吧？你还好吧？于哥见2人救回张天志，连忙扑了上去，扶着张天志连问道。萧逸风也第一时间急忙掏出固本培元的要给他吃下。张天志面若白纸的脸色才好了几分，于哥却还是泣不成声。只见此时的张天志苍老了好多岁，本来一个壮年男子，居然已经变得跟个近40岁的中年人模样，头发都出现了些许白发。苏妙琴和萧逸风2人看到他这般模样，都微微叹一口气，生命气息被夺走，很难补充回来。不过萧逸风倒是浑身一怔，这不就是自己要找的萧天吗？只是当年的萧天比如今的张天志更加苍老，原来自己要找的就是他。萧逸风倒是终于明白了一切，倘若不是自己的提前到来，清苑那当天晚上到清苑的就只有张天志，因为没有自己的到来，戴云太子也不会去清苑发现，自然就会由张天志夺下拿下雨柔的红花。
估计他俩人后面就被这些入侵的妖女给抓了，却不知后来怎么逃脱隐姓埋名起来的。同甘共苦的两人顺理成章结成夫妻，怪不得两人看上去年纪相差大，却如此相爱。而在上一世，自己也曾听啸天说过，他有一个妹妹，只是去世的早，每次一提起就黯然哽咽。萧逸风倒是丝毫没把这个妹妹跟于哥联系起来，想来于哥上一世不知道是因为体质还是在追杀中香消玉殒了。如今把一切都串联起来，萧逸风瞬间就明白了，自己上一世遇到的就是落难之后的张天志和雨柔两人。他此刻只感觉体内一下冷一下热，磅礴的药力在他体内爆发开来。他仍要强忍着问道：“天志兄，于哥公主，这些妖女是一直追着你们，却是想要何物？”他现在才发觉不对劲，对方竟然出动了3个金丹期前来抓捕张天志和于哥，这显然就有些过于阵容庞大了。于哥看了看张天志，开口道：“实不相瞒，其实我们逃出来时便做好了最坏的准备，出宫时有带了不少宫内的天才地宝，一旦情况不妙，便找地方隐匿下来，再寻复国机会。”萧逸风却知道，只凭一些天才地宝是不可能引来4个金丹期的追杀的，这一定有他们不知道的东西藏在里面，很有可能就是仙府玉佩。他略痛苦的开口道：“你们身上带着的东西，里面肯定有你王国的宝物，才能招来4个金丹期的觊觎，不惜隔着海洋跨国来追杀你们。他们拷问我的时候，问我要的是我国传承至宝剑仙佩。”张天志声音嘶哑开口道：“剑佩。”于哥仿佛想起什么，伸手在自己脖子上拉动红绳，从衣服里面抽出一个玉佩。萧逸风一看，正是那个仙府钥匙之一。没想到这玉佩竟然一直就被于哥带在身上，一时之间竟不知该怎么说。他感觉抑制不住体内沸腾的药力，不再与两人说话，脸色涨红，地盘吸他身上燃起熊熊火焰，时不时又有狂风卷动，脚下的土地开始不断抽出新芽，金木水火土等景象依次出现。苏妙琴这才察觉到他的异样，紧张地问道：“小风，你怎么了？你这怎么好像是筑基的气息？”萧逸风吐出一口血道：“我这是吃下了自己炼制的天道筑基的筑基丹，我自己炼的，也不知道是不是炼差了。你怎么可以这么糊涂，居然敢自己炼制筑基丹，还随便吃下去？”苏妙琴气得直跺脚，也顾不得跟萧逸风置气了，整个人都急了起来。要知道，筑基丹都是要请炼丹大师专门炼制，哪有像萧逸风这样直接把材料炼化，整个要给吃下去了。萧逸风却没有闲情继续理会他，而是闭目全力继续炼化体内翻滚的药力。他这么做自然不是毫无常识，而是一种特殊的筑基方法，以身为炉，炼化人体大丹，乃是无相寺记载的一种秘法，熬炼人体潜能。他们在里面交集，外面那3个妖女见状恼羞成怒，竟然被对方在自己眼皮底下就走了人，于是一起同心协力地攻打着这9里火龙阵。苏妙琴终究只有一个人，萧逸风此刻正在突破之中，没办法帮助他。小兵则由于属性不同，根本没办法使用这个火属性的阵法，一时之间撑得倒是颇为吃力。苏仙子还有萧公子，你们2个为我们兄妹做的已经足够多了，不如就叫我们出去，你们自己逃吧。缓过一点力气过来的张天志开口道：“我们2个像是这种不讲义气的人了。再说别傻了，对面可是魔教中人，哪怕放你们出去，也不会放过我们2个人的。”苏妙琴倒是看得很通透，眼看火龙阵即将要被破，苏妙琴转身望向小兵开口道：“等一下你负责缠住1个，我缠住2个，千万不要让他们干扰的小风突破。”说罢也不管小兵听不听得懂，直接将火龙阵余中所有的余力用出来，化作一条巨大的火龙，向着3个妖女扑过去。苏妙琴紧跟其后，身上的剑也化作无数道剑光缠绕周身，一头火凤出现在他脚下，载着他朝着其中的梅氏和竹氏飞去。剑光一引，同时攻向2人。与此同时，小兵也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吐出一道冰寒气息，袭击剩下1个妖女局势，同时张牙舞爪朝他扑去。小兵凭借着自己恐怖的身体，用牙爪和尾巴攻击，时不时配合自己的天赋吐出一口恐怖的龙息，倒是打得有来有回，不落下风。而苏妙琴在筑基初期以1敌2，则完全是在烧钱，手中一张张珍贵的金丹期符箓抽出，像不用钱一般撒出，每一张符箓都威力巨大，看得那2个妖女眉头直皱。而且苏妙琴的战斗意识相当好，她身上的防护身法宝有多不胜数，2个妖女看得又是心疼又是嫉妒，倒真一时半会没办法奈何她。4人一交战成一团，萧逸风这边承载着狂暴的药力，不得不说自己有点拖大了，差点要被玩死。他体内灵力混乱，好在药力也终于逐渐被消化，但最为严重的是他的识海受不了恐怖的药力，恐怖的精神能量在识海冲击着，眼看要走火入魔，他识海中的青莲突然一震，整个识海瞬间平静下来。有了青莲的帮助，他开始感应到冥冥中的天道气息，开始寻求自己的天赋，真正的开始熬炼身体，筑基起来。
眼看萧逸风那边气息出现稳定，几个妖女虽然不相信他筑基能够翻转局面，但还是略微着急了起来。就在此时，天上开始凝聚云朵，看样子是在凝聚结云了。几个妖女脸色一变，萧逸风已经算突破成功了，只要他扛过天雷的攻击，就会真正的筑基。蓝氏怎么还没回来？真是没用的家伙！局势怒道：“不要再拖了，等一下那小子筑基成功就麻烦了，都把压力箱的本事拿出来吧。”红裙的没事道。说着，三人就开始全力以赴，纷纷拿出消耗极大的术法。苏妙琴和小兵开始难以抵挡他们的攻势。眼看苏妙琴即将落败，突然无数道密集的剑气朝他们落来，正是天诛剑气。却是萧逸风压根不理会天上的劫云，气息刚一稳定，体内真元还在转化之中，就开始向他们攻击了。萧逸风带着劫云的锁定，向正围攻苏妙琴的梅氏飞来。萧逸风一剑斩出梅氏，急忙抽身后退，根本不敢抵抗。要知道这个时候向萧逸风出手，气息与萧逸风锁定，就会引来劫云的注意，增加天劫的威力，到时候将会连他也一起卷入到天劫之中。你疯了，小子！这时候不好好渡劫，竟然敢来掺和我们的战斗，你是想死不成？见萧逸风依旧不依不饶，追着他没完，梅氏忍不住破口大骂道：“美人，你刚才不是一直追着我吗？现在怎么就跑了？竟然敢欺负我师姐，我看你是活得不耐烦了。”萧逸风大笑一声，继续追着他一直满场跑。局势开始出现诡异的情况，萧逸风一个人追着梅氏，梅氏只能一直躲，不敢还手。苏妙琴压力大减，开始稳住了颓势，开始慎重使用符箓，跟那株势打得有来有回起来。轰！一道天雷从天而降，重重劈在萧逸风身上，把他劈一个踉跄，一口鲜血吐出。小子，你老老实实渡劫，还有渡过此劫的希望。你若非要跟我一起鱼死网破，只能大家一起死在这。梅氏怒斥道。萧逸风哪敢任由他继续去围攻苏妙琴，要是放他离去了，自己等人没有一个能活得下来。两人一追一逃，倒是远离了战团，带着天上的劫云一起离去了。此刻又是一道天雷朝萧逸风劈去，这道天雷笼罩范围极大，竟然将那梅氏也笼罩在内。萧逸风急忙抬剑施展出剑元护体，抵御天雷。萧逸风可以挡，那梅氏却不敢阻挡分毫，任由天雷劈在身上，发出一声惨叫。天雷过后，萧逸风浑身焦黑的站在原地，梅氏比他还不如，浑身衣服破烂不堪，披头散发，状若疯子一般。他不是没有想过不理会萧逸风，直接去找张天志他们麻烦，却被萧逸风缠得死死地。美人，你如今衣不蔽体，不过倒是黑乎乎一片，一点也没有看透了。萧逸风还有闲情逸致跟他打趣道。梅氏被气得痒痒痒，却没有任何办法，只能对萧逸风怒目而视。小子，要不我们商量一下，你就安心渡劫，姐姐也不回去加入战团，我们等你渡劫完毕，再各凭本事，怎么样？梅氏低声下气道。可是我就喜欢跟姐姐你一起渡劫啊！美人，你别躲了，看我抓住你！哈哈！萧逸风大笑一声，继续不依不饶向他追去。先不说自己信不信得过他，万一自己在渡劫过程中被天劫困住，他脱困而去，自己就哭都来不及了。其次，哪怕自己渡劫成功，估计也只剩一口气，哪里还有力气对付他？好小子，既然你找死，那我就陪你一起，看看是你先死在我手上，还是我先死在天劫之下。梅氏气急反笑，手中长剑一挥，竟是不管不顾向萧逸风攻来，打定主意要杀死萧逸风。美人如此，正合我心意，反正此处四下无人，可以全力出手，你便死在这吧。萧逸风说着狞笑一声，将落红收起，然后大喊一声：斩仙，出来吧！浑身冒着诡异黑气的黑色斩仙剑出现在他手中，仿佛带着无数冤魂的呼喊一般。萧逸风施展出的两种染血的秘法，星辰圣殿的血魔大法和无相似的杀身成人，一时之间浑身黑气和佛光同时冒出，诡异无比。剑魔宿命！他身后出现一道全身冒着黑雾的窈窕身影，看不清模样，正是斩仙剑灵，手持一把虚幻的斩仙剑站在他身后，一阴一阳，一虚一实。他一步迈出，犹如鬼魅一般，出现在梅氏面前，重重的一剑挥出，带出无数剑影。而斩仙剑灵则诡异的从地上冒出，突然出现在梅氏身后，同样一剑向他的脖子切去。梅氏只感觉荒谬至极，对方的气息突然强大了如此之多，旁边还出现了个如此诡异的女子，这哪里是什么正道人士，分明比自己还要邪魔。他身形化作一道无数花瓣，瞬间诡异在另一处出现，但萧逸风和斩仙剑灵如同如躯复骨，死死跟着他。两人就在天劫的笼罩之下，以快打快，时不时抬手抵挡一两道天雷。天雷仿佛也被这两个狂妄的人给激怒，落下来的天雷越发恐怖。两人虽然打的时候恨不得置对方于死地，但当天雷落下之时，
却会默契的同时出手反击。一时之间，两人竟然已经连度的气到天劫。小子，你究竟是什么人？难道是我圣教的卧底吗？你这不可能是问天宗的功法。没事问道，这与你们缠绵阁无关。既然你见到了我的手段，应该就明白，你我二人只有一人能活着离开。萧逸风冷声道：小子，你如此有趣，姐姐都舍不得杀你了，等一下将你擒住，定要你好好享受一番。梅氏魅意十足的说道。此刻第8道天雷落下，两人来不及继续针锋相对，同时联手向天上的天雷掠去。两人同时全力以赴，不敢有任何留手。天雷过后，两人从天上直直的坠了下来，心有余悸，仿佛不想给两人任何停歇的机会。最后一道天雷也开始落下，化作一道雷龙向两人砸来。条件反射一般，两人开始向高空中飞去，手中法器开始酝酿出大招对抗天雷。梅氏感受到天雷中恐怖的气息，凝神以待，这一道天雷恐怕两人之力都难以接下。就在天雷相碰的一瞬间，他露出了难以置信的表情。他胸前透出长长的剑刃，虽然萧逸风就在他面前，但是斩仙站在他身后。他不敢相信萧逸风竟然敢在这种时候对他下黑手，以他一个人的能力，怎么可能度过这一道天劫？这家伙难道只想同归于尽吗？然而没有机会再想了，雷龙透过他的身躯，瞬间将没有反抗之力的他化作飞灰，继续向萧逸风砸下。萧逸风严阵以待，他既然选择了在天雷落下一瞬间将对方击杀，自然不是想同归于尽。只见他双手握剑，一口鲜血吐出洒在剑上，将斩仙剑高举指天，斩仙剑灵伏在他身边，与他一起握住斩仙，两人合斩仙剑融为一体，化成一把巨大的黑剑朝天上飞去。巨大的雷龙和黑色的巨剑在半空中相碰，天空中一阵刺目的闪光，而后落下一道焦黑的躯体，却是萧逸风浑身焦黑的从天上落了下来，砸在地上一动不动，浑身雷电闪动。不知道过了多久，他才长长吐出一口带着黑烟气，笑起来。筑基后，他发现了自己天道筑基所的获得天赋居然是4重奏。这个天赋萧逸风听过，顾名思义，施展术法有一定概率引起天道共鸣，由天道替你施展多4次，不需要消耗任何灵力。听上去很牛逼，问题概率极小，是相当鸡肋的天赋。他一时之间不知道该哭该笑。他挣扎得起来，从储物戒中摸出几枚疗伤药吃了下去，顾不得调息。他走到前方的地上，手一收，一枚女士的戒指落在他手中，正是那梅氏的储物戒。捡起储物戒之后，他收起元气大伤的斩仙，重新拿出了落红，片刻不停驾驭着落红向之前几人交手的地方飞去。一路上，萧逸风疯狂地吸纳着周围的灵气。此刻他全身上下不止外伤，连经脉都损伤得极为严重，到处都是乱窜的天雷余流的力量，但他来不及调息。没过多久，他飞回到苏妙琴等人所在的地方，只见苏妙琴已经岌岌可危，身上挂了不少不大不小的伤。符箓虽然威力巨大，却做不到宛若必使，所以导致他被对方下了不少冷刀子。小兵则更惨，浑身鳞片多处炸裂，鲜血淋漓，气息萎靡。萧逸风长出一口气，强行凝聚起全身的灵气，拿出梅氏的储物戒，大笑道：妖女，你们那同伴已经被我杀了，你们竟然敢伤我师姐，还不束手就擒，我留你们个全尸。剩下2个妖女瞪大了眼睛，难以置信地看向萧逸风，却的确没有感受到自己同伴的气息，不由心里一沉。萧逸风脸色冷峻，拿起手中的落红指着他们道：缠绵阁的妖女都给我留在这里吧。千剑诀。萧逸风身边突然冒出无数飞剑，如同海里的游鱼群，一把把凝实的飞剑出现在他身后，跟以往的剑气剑影截然不同。最为恐怖的是，数量起码有6、7千把，密密麻麻，层层叠叠，将他身后的天空都笼罩了。萧逸风自己都吓了一跳，居然这就触发了4重奏。新手体验吗？他携带着刚刚击杀梅氏的气势，此刻又刚刚突破气势大盛，带着身后无数的游鱼一般的剑群，仿佛剑神重生，冲向苏妙琴方向。见他靠过来，那正在与苏妙琴交手的竹氏不敢对付他们2个联手，迅速向小兵那边的局势飞去。那2个妖女见情况急转直下，哪敢对付萧逸风2人一兽的联手，互相对视一眼，都看出对方眼中的退意，瞬间化作2道流光，消失在天际。妖女哪里逃？萧逸风大喝一声，紧追不舍。苏妙琴也跟着萧逸风追了出去，谁知道追了几步，就看见萧逸风伸出一只手拦住他，他只能眼睁睁看着对方消失在远处。正疑问的时候，却看见萧逸风郑重摇了摇头。萧逸风跟苏妙琴飞了回来，让于哥和雨柔扶着张天志上到小兵背后，让小兵往相反方向飞。飞出一段路以后，萧逸风一口鲜血吐了出来，无力的倒在小兵背后，像一条死狗一样，哪里还有刚才的气势？几人这才发现萧逸风伤得极重，刚才只是强撑一口气罢了。萧逸风像死狗一样躺在小兵背后默默的调息着，
过了一会儿，才挣扎着坐了起来，盘膝调息。萧逸风不敢再多停留，让小兵往外海飞去。至于碧晨道长，就只能希望他吉人自有天相了。他本想等几人休整一番，疗好伤再回去拯救碧晨，但是飞到半路的时候，突然感应到自己留在那护盾法宝之内的印记被人彻底磨灭。这是他故意留下好感应碧晨到长方位的。如今印记被彻底磨灭，只有一种情况，那就是法宝彻底毁掉了。以一个金丹期是无法毁掉中品法器的，说明是碧晨道长自己引爆了法器，想跟敌人同归于尽。碧晨道长应当已经先逝了。萧逸风沉声开口道。闻言几人黯然，却没有询问萧逸风是怎么得知的。小兵急速的飞往海外，刚到飞到海面，他直接往海里一钻，钻进水中，把于哥和雨柔两女吓了一跳，却发现一个透明的防护罩正笼罩着所有的人，外面水汽根本进不来。海里是小兵的地盘，踏入到海内，速度极快，在水里一闪而过。哪怕那几个妖女再想追，恐怕也望尘莫及了。终于脱离了险境，几人都狼狈坐了下去，出神的望着海水，不由为海里瑰丽的景象所震惊。萧逸风则全神贯注的恢复着。不知道过了多久，萧逸风睁开眼睛，开口道：“天智兄，我们现在往外海你们舰队方向赶去，不过我建议你做好心理准备。我明白你的意思，他们既然能追来，想必我们留在海外的舰队应该也遭了毒手。这次还得多谢两位的救命之恩。”张天志苦涩地道：“我们也是救人所自救罢了，不知道天智兄和于哥公主有什么打算呢？”萧逸风问道：“哎，如今父皇已经病逝，国家落入敌手，而我又这个鬼样子，不知道还能活多久，走一步看一步吧。”张天志看了看自己苍老的手，苦涩道。萧逸风不知道该怎么劝说他，也叹了口气，说实话，张天志所余留的寿命估计也就20年左右。小兵很快来到那片海域之下，小兵钻出海面，几人只看见海面漂浮着无数船只遗骸和士兵尸体，有些船只倾倒在海里，火焰还在燃烧着。虽然早有准备，看见舰队真的一个不剩下，所有人没有一个活口，张天志兄妹还是神色凄然。于哥紧咬牙关，才没让自己哭出来。苏妙琴叹了一口气，一抖手，熊熊烈焰在他身上燃烧开去，大海表面燃起火红的火焰，将所有的尸体和船只都燃烧干净。天志谢过苏仙子，走吧，不然敌人追来就麻烦了。有劳萧公子了。张天志向苏妙琴行了一礼，旁边的于哥也跟着郑重行了一礼。雨柔神色复杂的看着他们兄妹，也悠悠一叹。萧逸风让小兵继续向广阔的大海游去。3天后的远离渊海国的海域，萧逸风等人正在他们的之前买的2层飞船之上，正开往天月国路上。那里是玄月宫的领地范围，缠绵阁料想不敢去那放肆。自从远离了渊海国以后，小兵就撑不住躲入萧逸风体内，陷入了沉睡。因此萧逸风就取出了买来的飞船，一路开船往天月国而去。如今明天就可以到达天月国，众人分离在即，因此几人坐在一块喝酒。雨柔也决定跟着张天志和于哥一起走，对此萧逸风自然没有任何意见。看来那天晚上他们一起逃走的时候发生了不少事情，不然也不会导致雨柔突然之间对张天志的态度大变。对于自己要跟张天志走，雨柔倒是十分不好意思，因为他本是萧逸风买下的，却要跟着张天志一起走。萧逸风坦诚地说自己救他，只是因为他的曲子非常对自己口味，不想他沦落风尘，并不是针对他有什么觊觎之情。当天晚上他们一起喝酒聊天，畅谈理想，倒是令人想起了那一天晚上几人一起在床上喝酒的时候。只是如今张天志衰老不堪，倒添了几分忧伤。不过张天志对此极为豁达，笑着说他获得了雨柔这样的红颜知己，虽然王朝霸业不在，但起码有美人在身侧，倒是把雨柔都说的脸都红了。于哥也为自己哥哥能找到心上人，放下心理包袱而开心，也为自己不用嫁给了奇葩的渊海国国主而开心。几人一番畅饮，倒是把自己的打算都说了出来。萧逸风和苏妙琴的打算继续在这片大陆上到处游历。如今萧逸风已经突破，现在就是寻找各类天材地宝，自己更上一层楼。而于哥与张天志则会选择早在天月国找地方潜伏下来，选择度过余生。几人为了即将的分别而惆怅，因此都频频喝酒，连一向不喝酒的于哥也喝得挺多的。最后还是张天志拦下了他，最后他先行回房间了。这几天萧逸风和苏妙琴给了张天志一本修炼的功法，但只是非常入门浅浅的，希望能够对他的亏损寿元有所益处。入夜萧逸风在盘膝修炼的时候，突然感觉到有人走上了甲板之上，用神识一扫，发现却是于哥。这么晚了，他一个人跑到甲板上干什么？萧逸风不禁好奇地打开房门，走到甲板之上，只见于哥靠着围栏，背对着大海，侧站在船头看着天上的明月，不知道在想些什么。他并没有戴着他常戴的面纱，露出绝世的容颜，长发在海风中飘飞着，
皎洁的月光从天上洒落在他的脸上，他目光中带着些许伤感。听到脚步声，于哥回过头来，看见是萧逸风，展颜一笑道：“萧公子，你果然出来了。于哥姑娘，你在等我？”萧逸风不禁惊讶道：“明天就分别了，于哥想单独跟你道别一番，感谢你的3番4次救命之恩，希望没有打扰到萧公子。”于哥轻轻开口道：“怎么会打扰呢？”萧逸风走到他旁边，与他并肩站定，望着天上皎洁的明月。其实我有点开心，因为哥哥把复国的大业放下了，我也终于可以不用为了复国而当一个筹码活着。或许这样说很自私吧，毕竟有这么多人为了我们而死了。于哥坦然地开口道，语气中透露出一股解脱的意味。而后他看向萧逸风道：“虽然或许我活不了多少年了，但起码我能为自己而活着，做自己想做的事情。每一个人都有资格为自己而活着，于哥姑娘没有必要为此而感到任何愧疚。”萧逸风笑道：“于哥只是很遗憾，自己终究只是一个凡人，会生老病死，或许10年后公子再回来，就只能看到我的坟墓了。”他抬起亮莹莹的目光看向萧逸风，眼神中带着一丝萧逸风看不懂的情感。他转身避开他仿佛能灼烧人的目光道：“人终有一死，我们也不过活得再长久一点罢了，迟早也得化为一抔黄土。萧公子，那些妖女的目的是这个玉佩，我拿在手上也没用处，相信这东西对你们修行中人更有益处，此物就赠与公子了。”于哥伸手从衣服里面抽出了那一块贴身挂在胸前的玉佩，递给萧逸风：“此物乃是你们的，不需要问过天智兄吗？”萧逸风迟疑道：“此物虽然是传国之宝，却是父皇送于哥的私人物品，于哥有权处置它，无需问过哥哥。他留在我手上，终究是个祸害。”于哥伸手拉过他的手，将玉佩放到他手中。玉佩落入手中，还残留着于哥的体温。萧逸风没想到，一直求而不得的玉佩如此轻易入了手。此物对我的确有用，我就却之不恭了。萧逸风谢过于哥姑娘赠玉之恩。萧逸风郑重道：“于哥别无所求，公子以后若是路过，可以来看一下于哥，于哥就很开心了。最后那种地方公子还是少去吧，如果公子想，于哥也可以的。”说到最后，于哥声如蚊子，脸红如烧。萧逸风一时之间竟无言以对，完了，自己人设崩塌了，这是社会性死亡吗？哼！萧逸风听到了一声很小的冷哼，是苏妙琴的发出的。甲板多了2个人，他早发现了，一直悄悄竖起耳朵偷听。听到这苏妙琴气的打坐都没心情了，跑床上闷头盖上被子。而暗地里还有个突然心跳加速的，则是张天志了。他一直躲在船舱内，萧逸风早发现了。于哥姑娘，你误会了。萧逸风苦笑道：“我自然是信你的，萧公子，于哥逗你玩的。”于哥捂嘴偷笑，拦住他的话头。看着萧逸风的窘态，他笑得很开心，而后道：“萧公子，我说的是真的哦，有空记得来看我。”说完，于哥不再犹豫，转身向船舱内走去，说道：“跟公子说了一通以后，于哥心里痛快多了，谢谢公子。”他窈窕的身影消失在船舱之内，反而使萧逸风一头雾水了。第二天，萧逸风和苏妙琴在一个港口将他们3人放下。萧逸风给了他们一些无需灵力驱动的符箓，而后在他们的目送之下，开船远远离开。3天后，当萧逸风和苏妙琴2人在海飞行了累了，取出飞船在船上歇息的时候，正在盘膝中的萧逸风在心中默默呼唤斩仙。一袭红衣的斩仙缓缓出现在他身前，问道：“你有什么事？”“斩仙，我想暂借你的力量一用，我想施展剑灵分身。”萧逸风开口道：“你还是放不下那2人吗？或者说是放不下那个女子？你还真是处处留情呢。”斩仙毫不客气地开口道。萧逸风知道他是正在生气，苦笑道：“你就别打趣我了，我只是觉得他们兄妹俩真的挺可怜的，然后他们对我真的有用处。”“哼，渣男！”斩仙把嘴一撅，完全不想理萧逸风的样子。萧逸风一时竟不知该如何是好，急忙陪笑道：“仙仙，你就帮我这一回嘛，求求你了。”“哼！”斩仙身形散开，化作一团无形的黑色雾气。萧逸风脸色一喜，知道他是答应了。萧逸风用神识凝聚着离体而出，附在那一团黑雾之上，只感觉自己化作了斩仙一般。这就是达到筑基之后，可以与斩仙共用一具灵体凝聚的剑灵分身。这具分身无影无形，可以幻化成为任何样子，速度更是极快，乃是斩仙这柄神剑的神意所在之一。萧逸风不再迟疑，驾驭着这具分身向着天月国掠去，而他本人就只感觉到些许虚弱，同时共享了2种不一样的视觉感受。若不是萧逸风习惯了一心二用，恐怕早被这种奇怪的感觉给弄得精神分裂了。分身一路飞速掠向天月国，在路上，他的样貌开始变化，由一团黑影慢慢变化成了萧逸风的模样，紧接着又在他的模样上面出现了些许改变，幻化出了满头银白色长发以及一双湛蓝的眼睛。
身上开始出现一身黑金色长袍，脸上也幻化出了一张半透明的银白面具遮住眼睛，整个人透露出一种阴寒冷漠的气息。你这个模样倒是挺有趣的，看上去跟我挺搭的，我挺喜欢。展仙见状不由打趣道：当然跟你挺搭的，你喜欢是因为这个样子本来就是你所捣鼓的。萧逸风笑道，这个模样正是上一次的萧逸风魔君时候的模样。上一次他和展仙一黑一红两道身影，只要出现在哪里，一定会掀起一番腥风血雨，让人闻风丧胆。而另一边，第二天早上，萧逸风起床叫醒苏妙琴，打算御剑离去，只是感觉身体有点疲惫，神魂离自己太远了。洗漱过后，苏妙琴看他一脸憔悴的样子，关切地问道：小风，你怎么脸色这么苍白？是不是伤还没好？要不要休息多一会儿？师姐，我没事，我们还是继续上路吧。萧逸风摇摇头，他率先驾驭着飞剑腾空而起，停在空中。苏妙琴只好驾驭起羽衣紧跟其后。苏妙琴回来之后，经过之前的事情，两人都默契的不去提那天晚上清苑门口的事，仿佛那天晚上啥事也没发生一样。入夜时分，天越国平阳城里，由于有宵禁，城内此刻万物静赖，只有更夫在那里巡逻以及些许士兵。城内的一处僻静小宅院里面，这是一间3室1厅的小院子。此刻张天志与于哥、雨柔三人坐在院子里面的石桌边，三人正在闲聊着。哥，你没事吧？那些无赖没对你怎么样吧？于哥担忧地看着张天志，而旁边的雨柔也一脸忧心。没事，几个无赖能对我做什么？好歹你哥也曾经是以一敌百的将军。张天志故作潇洒的道，但他脸上此刻鼻青脸肿的。原来几人到了此地之后，便找个地方买下了一座院子，本想安分过日子，却不料张天志一个40来岁的虚弱男人，带着2个千娇百媚的姑娘，又出手阔绰，引起了当地泼皮无赖的觊觎。这些地痞流氓整天来此地骚扰他们，张天志气不过，便与他们动起了手。但他被吸了那么多生命之力，身体虚弱，哪是别人的对手？原本以为离开了王朝斗争就可以安安静静过日子，去不了这天下，哪里都是纷争。于哥忍不住叹了一口气，说道：要不实在不行，我们过几天再就搬走吧。雨柔提议说道：哪里都会有这种无赖，都怪我没本事，我会尽快修炼萧公子给我的功法的，我一定会保护好你们2个。张天志坚定地说道。雨柔脸色微红，目光中满是柔情地看着张天志，伸出只小巧玲珑的玉手按在张天志的手上。看着两人含情脉脉的模样，于哥忍不住为他们开心，但目光中又露出些许黯然。于哥妹子是想起了萧公子吗？既然你有心，为何不告诉他？反正他跟苏仙子不是那种关系。雨柔毕竟是女子，心思细腻，察觉到他的异样，开口问道：也不知有生之年还有没有机会再见到他一面。于哥只是一个世俗女子，哪里配得上他呢？于哥黯然道。而且根据他的观察，虽然苏妙琴和萧逸风2人解释说不是那种关系，他却看得出苏妙琴对萧逸风的紧张。于哥，你实在没有必要这样妄自菲薄，像那天晚上的话不要再说了。张天志一脸痛心道，那天晚上他躲在船舱内，听得又是纠结又是心疼。哥，原来你偷听我跟萧公子讲话啊。于哥反正命不久矣了，在生命尽头能找到喜欢的人已经是万幸了。他悠悠叹气道，于哥一无所有，唯一有的就是这么点姿色，可惜萧公子好像也看不上呢。雨柔听得一头雾水，张天志正打算说些什么的时候，院子四周涌起无数的黑烟，袅袅升起的一缕缕黑烟将整个院落给包围起来，不祥的气息笼罩着周围。先天寒冰绝脉，他虽然看不上，但本座却颇感兴趣。一个冷冽的声音传来，找不到源头。张天志瞬间如临大敌，站起来小心翼翼地戒备着四周。于哥和雨柔2女也吓得花容失色。只见无数黑烟汇聚到院子当中，凝聚成了一个一身穿黑金色长袍、银白色长发的年轻人。他周身笼罩在黑雾之中，脸上戴着个冰雕面具，看起来就相当的诡异。此人自然是一路疾驰赶来的萧逸风。剑灵分身的速度极快，他又是日夜赶路，花了1天不到就来到了。你是什么人？藏头露尾的，难道是缠绵阁的妖人？张天志开口问道。天志太子放心，我不是缠绵阁的人，我跟他们是死对头，正所谓敌人的敌人就是朋友。如今我有一场大机缘要送给几位，不知天志太子可有兴趣？那突然出现的男子笑道。有话就说。张天志没好气道，我有办法可以救治这位于歌公主的怪病，并且让她踏上修行之路，从此摆脱凡人的命运。而我也有一法可以让天志太子你不仅将亏损的寿元给弥补回来，还能更进一步。他张开双手，充满诱惑地说道，到时候不管是复国大业还是天地逍遥，都可以由天志太子你随意取决。而这位姑娘，你不用再担心香消玉殒，从此长生路漫漫，仅可以找自己想要的伴侣。这几句话瞬间击中了2人的内心深处，仿佛是魔鬼的诱惑一般。
张天志说是放下，但雄图伟业又哪是那么容易放下的？而于哥的病更是他心中的牵挂。如今骤然听到可以医治好于哥，怎能不让人喜出望外？你想要从我们这里得到什么？你会这么好心？张天志没有被喜悦冲昏头脑，冷静地问道。天智太子果然聪明，正所谓无利不起早，我看中的是于哥公主对我的用处，而天智太子你只是个添头。萧一峰扮作的神秘男子笑道。不知这位仙师想要于哥做些什么呢？于哥开口问道。于哥公主可听说过炉鼎一说？我这有一套功法，恰巧是先天寒冰绝脉才可练的。此功法乃是一套炉鼎功法，修炼之人必须是处子之身，一旦被人所破身，一身功力将会全部归于对方。他意味深长地看向于哥说道，公主可以凭借此法彻底解除掉先天寒冰绝脉的问题，到时候你我各取所需，虽然你会变回凡人，却也性命无忧。他这一番话说得十分直白，几人都听明白，他的意思是想借驴哥来突破瓶颈，要的乃是于哥的身子。于哥脸色微白，他没想到对方竟然打的是这种主意，邪魔妖人果然没安好心。张天志怒喝道，天智太子为何如此恼怒？你之前不也想利用于哥公主去换取你们国家的安宁吗？怎么如今却变得大义凛然起来？我所做的跟你所做的并无什么区别，甚至更为公平。萧一峰毫不客气地戳破他的之前的想法，大笑了起来。闻言，张天志脸色苍白，嘴唇微动，却没有任何话说出来。好，我答应你，不过于哥有一个要求，那便是100年之内你不得夺取我的功力。既然要活，起码要活个100年才能够本。于哥开口道。当然可以，没有100年时间，你对我的用处也并不大。不过这100年间，你们得为我效命，我不会过于约束你们，但你们大方向上得跟着我的意思走。萧一峰爽快地答应道。于哥，你……张天志还想说些什么，却被于哥拦住了。他看了看张天志说道，我本就寿元无多，既然能够活多几年，自然是答应了，你却没必要与我一起。你在胡说些什么？你都答应了，我怎么可能不答应？张天志说道。而后他看向萧一峰，希望阁下真如你所说，有如此能力。萧一峰挥手甩出2个玉简丢给他们2个，于哥的是旧款的冰心诀，张天志的这是一种叫吞天魔功的功法。这里是这2种功法的前2层，你们大可以修炼了再说。当然我也并不是没有任何要求，你们需要展现你们的价值，给我发展出一定的势力来。萧一峰又是甩出一块玉简，沉声道，这里面是一种叫做逆生诀的功法，你可以将它传给你，证明给我看你们的价值。好，我答应你。张天志眼中燃出熊熊的烈火，那是对权力和力量的渴望。你们好自为之，2年之后我会来看你们，若你们有能力，我会给你们剩下的功法，助你们收复天龙国。萧一峰说完，化作一道青烟彻底消失，原地只留3人在沉默以对。于哥，你为何要答应他？你不是对萧公子心中所属吗？雨柔不解地问道。雨柔姐，虽然他看起来没有的恶意，但这是我们对他有利用价值的情况下，如果我们对他没利用价值，极有可能就会被他杀掉。于哥摇头说道。说着他语气中又带着些许怅然，我若不答应他，你和哥哥都极有可能被杀，而且我也怕死啊，哪怕只有一丝可能，我也想活下去。都怪哥哥没本事，于哥你放心，我一定好好练这家伙给的功法，到时候我拼死也不会让你受他屈辱。张天志开口说道。没想到我也有机会见识到萧公子他们的世界，希望有一天能帮上萧公子吧。于哥露出些许开心的笑容，在心里默念道，哪怕只是在你身边多陪你走一段时间，对我也值了。到时候你若不要，到时候我就一死了之，以留清白之身。那边萧一峰的剑灵分身正飞速地赶回去，离开躯体太过遥远，导致他都开始虚弱了起来。你真的只是想利用他们吗？我看你分明只是想帮助他们，我不信你没看出来，那丫头根本就不想当你炉鼎。展仙冷哼道，只是一手闲棋罢了，我还需要他们替我收集情报，他们对我还是有用的，起码我有留了后手。萧一峰嘴角露出些许笑意，说实话，其实他提防的只有张天志这一个人，于哥和雨柔他都看得很透，他对张天志这个人感官比较复杂，他是一个值得交但不值得深交的人。这个人的心思很深沉，野心也极大，希望自己能驾驭得住，以后是有飞敌吧。1年多后，萧一峰和苏妙琴在天上急速飞过，他们正从万佛国赶往天月国的路上，2人要赶回到问天宗所在的琼霄国。如今距离真武排序还有不到3个月时间，2人匆匆从万佛国赶回来，正打算途经天月国看一下张天赐3人，看看他们如今过得怎么样。这1年多的时间内，他们游历了大陆上10几个国家，整片大陆实在太大，大大小小的国家数不胜数。
他们只游历了很小的一片地方，特别是像琼霄国和万佛国这般的大国，占地面积辽阔，一望无际，飞都得飞个近1个月才能飞出去。临近真武排序，他们不敢再多做停留，急匆匆的回来。在萧一峰的精心安排下，他的情报终于没有再出什么大差错。他们每到之处必有收获，导致苏妙琴都感觉到幸运的不像话。他们去哪座山，哪座山里面就有宝贝；去哪里，哪里就有遗迹。苏妙琴看萧一峰的眼神越发古怪起来，甚至都觉得这家伙怕不是什么传说中的天命之子吧？老天爷抢着给他喂饭吃。所以这一路两人完全不缺什么天才地宝修炼材料，修为突飞猛进。萧一峰也不知道由于自己的刻意安排下，自己到底结了多少人的湖，反正上一世自己所知道的不少宝贝都落到了自己两人手里。两人也并非一直顺风顺水，最危险的一次是招惹了一头金丹期的妖兽，追了两人整整半个月，差点没交代在那。如此多天才地宝吃下去，如今苏妙琴已经是筑基5层了，这速度已经相当恐怖了。而且这还是在他刻意压制修为的情况下，避免根基不结实。而萧一峰的修为的更加恐怖，竟然后来居上，已经达到了筑基6层。这古怪的情况让苏妙琴都瞠目结舌，曾一度怀疑萧一峰是不是根基打得不结实。苏妙琴都可以预见得到自己两人回去之后，父母和师兄们的表情了。本以为萧一峰能够突破筑基就不得了了，谁知道这小子直接飙到筑基6层去了。西西，小峰，你说我们这次真武排序能不能大放异彩？苏妙琴开口问道。萧一峰转过脸去看向苏妙琴，眼睛微不可察扫了他身体一下。此刻他衣袂飘飘，微风将他的衣物贴紧他身体，他容貌没太大变化，但整个身段已经彻底展开，该凹的地方凹，该凸的地方凸，身段勾人心魄。他身着一身浅蓝色纱裙，微风吹过，给人一种飘飘欲仙的感觉。一头青丝散散披在双肩上，略显柔美，未施一丝粉黛。她自有股清纯少女的天真气息，有种又纯又媚的感觉，让人看了就移不开眼睛。师姐无需担心，一切自有我横推过去。萧一峰大笑道。苏妙琴敏锐地察觉到萧一峰扫向他身躯的目光，脸色微红，嗔道：要横扫也是师姐我横扫，哪轮得到你这家伙？你说这对玉佩到底有什么用呢？我们拿到手里1年多了，也没研究出它的用处。苏妙琴手里拿着一对玉佩，款式一样，只是上面写着的数字不一样，一块选择11，一块写着29，其中一块正是得自于哥的剑佩。这1年多里，萧一峰又引导着苏妙琴找到了另外一块比较容易找到的剑佩，谁知道呢？没准是时机未到，时机到了，他可能自然就打开了呢。萧一峰笑道，他自然知道50年后仙府大门就会打开，所以打去苏妙琴。咦，小峰你神了，这玉佩还真发光了！苏妙琴惊呼道。两人一时间都愣在半空中。萧一峰瞪大了眼睛，傻愣愣的看起来真的发出幽幽蓝光的2块玉佩，心中掀起惊涛骇浪。明明没到启动时间，只有这玉佩提前启动了。小峰，这玉佩里面传出了声音，你听。苏妙琴递过一块玉佩给萧一峰，萧一峰拿在手里，果然脑海中就传来了声音：轮回仙府即将开启，请确认是否前往。前往者输入自身灵力。熟悉的声音从剑佩中传来，萧一峰确信这的确是仙府开启的征兆，但为什么还没到时间，仙府就先行打开了？他突然想到一种可能，仙府可能是因为以50年一次为期，上次自己拿到剑佩的时候已经错过了开启的时间，所以才会误以为是50年后才开启。小峰现在怎么办？我们要过去吗？仙府耶，听起来很有意思。苏妙琴跃跃欲试。萧一峰知道是这一路的顺风顺水，让他产生了一种探囊取物的感觉，但是仙府可不比之前自己知道情况的秘境，这仙府可是复杂多了。他一时之间陷入了两难的抉择，仙府里面复杂的情况，加上如今自己两人的实力过去，注定一无所获，甚至还可能遭遇危险。但是不去白白浪费这次机会，很可能就要等50年后了。而每次剑佩用完之后，就会自动消失。眼看时间越来越紧迫，玉佩里面传出来的声音也越来越急。师姐去是可以，但这一次你一定要听我的。这仙府一看就不比寻常。萧一峰一把抓住苏妙琴的肩膀，郑重地说道：小峰，你怎么突然如此严肃？然后他不满地嘟嘴道：哼，这一路我什么时候不听你的？说是我是师姐，还不是都听你的？我答应师娘一定要安全带你回去，这一次跟以往都不一样，你一定不能闹小脾气，不然我就宁愿放弃这一次机会。萧一峰沉声道。察觉到萧一峰的异样和他严肃的神情，苏妙琴知道他是认真的，郑重的点点头说道：行啦行啦，我都听你的，那输入灵力吧。萧一峰这才满意的点了点头，两人开始往剑佩中输入灵力。那玉佩上的光芒越来越盛，
牵引着苏妙琴和萧逸风两人飞到半空中，从玉佩上冲起2道光柱，直直冲向天空之中，搅动着云层。云层被搅出一个漩涡来，那漩涡不知道通往何处。一个恐怖的气息从云漩涡里面传来，里面缓缓浮现一只巨眼，目光从两人身上的玉佩扫过，又从两人身上扫过，仿佛是在确认身份信息。苏妙琴只感觉自己仿佛变成蝼蚁一般，脸色微变，终于确认这仙府跟之前的截然不同。巨眼确认无误后，那巨眼缓缓消失在漩涡里面，漩涡中扫下2道蓝光，照在两人身上，牵引着两人往漩涡中飞去。萧逸风急忙飞到苏妙琴旁边，一把拉住她的小手，2道蓝光合并成1道。苏妙琴吃惊地望向萧逸风，脸色微红，却没有挣开。她发现萧逸风全神贯注地望着天空中漩涡，脸色凝重。就这样，两人向天空中飞去，消失在漩涡之中。漩涡缓缓散去，几道流光迅速从远处飞来，惊疑不定地看向天空，却是附近修仙者被仙府气息所惊动。等萧逸风和苏妙琴反应过来的时候，他们2个已经站到了一片漆黑的空间里面。这里只有一块块石头漂浮在半空中，四处一片漆黑，只有石头发出的光芒。这里就像一片星空一般，空空荡荡，只有无数的陨石在漂浮着，寂静一片，没有任何声音，也没有任何光亮。他们受手中的玉佩牵引，往其中一块大石飞去。两人落到了石头之上，手中的玉佩发出1道亮光，指向这片漆黑空间的深处。他们脚下的石头一震，缓缓地向玉佩牵引的地方飞去。这里到底是什么地方？不是仙府吗？怎么黑乎乎的？苏妙琴不禁问道。萧逸风由于有上一世的经验，倒没有很吃惊，感受到周围的漆黑寂静，又尝试一下吸纳灵气。看来这片空间跟自己之前遇到的一模一样，这倒还好，情报没有出错。哈哈哈哈！我王老邪来了，轮回仙府都是我的。突然有一个狂暴的声音传来，一块陨石仿佛流星一般从这一片漆黑中划过。王老邪，没想到你也来了，这等盛世怎么能少了我霸刀流月？又是1道流星一样的星光划过，这次离两人更近。两人看到上面站着一头红发的男子，背后背着一把金色大刀，脸上有着1道斜斜的刀疤。感受到上面磅礴的气息，萧逸风忍不住脸色一变。这王老邪自己倒是真没听过，不过从这气息来判断，起码是金丹中期，而且还不是最差劲的9品金丹，起码是3品以上。至于这霸刀王月，则是天刀门的弟子，上一次自己倒是没有打过交道，只是知道他断了1只手臂，素有独臂刀的名号。如今他倒是2臂俱全。要知道金丹期跟筑基期一样，有高下之分，分为1品到9品，其中1品最高品质，这下可麻烦了。这里面的高手不是之前梅兰竹局那种纸糊一样的8品金丹。小风，这两人也是来抢这些府中的宝贝的吗？好恐怖的气息！苏妙琴不禁被吓了一跳。师姐，看来这仙府之争没有想象中那么简单，我们必须做好全万全准备才能过去，不然恐怕一下子就被人家灭了。萧逸风沉声道。那我们怎么办？他们好像都是金丹期，我们怎么抢得过？苏妙琴疑惑道。师姐，你听我的，我们换衣服。萧逸风说道，说着开始脱自己身上的衣服。什么？小风，我们干嘛要在这里换衣服？苏妙琴脸色通红。我们得换上问天宗的衣服，你听我的没错，我们边换边说，不然等一下就麻烦了。萧逸风急忙道，因为他知道用不了多久，这石头就会飞到仙府大门口前。可是，就在这里换吗？苏妙琴为难地看了看四周。闻言，萧逸风伸手一指，无数的水雾从四周凝聚而来，笼罩两人。从外面看过来，根本看不到丝毫里面的情景。苏妙琴这才放下心来，缓缓地脱开身上的外衣。这水雾虽然能阻止外面的视线，但在水雾之内的两人还是看得朦朦胧胧的。他满脸通红，根本不敢看萧逸风那边。萧逸风那边倒没什么不好意思的，他的衣服简单，3下5除2就换上了问天宗的真传弟子服饰。师姐，你换完了没？听到后面稀稀疏疏的声音突然停了，萧逸风问道。好像有点太紧了，这衣服。苏妙琴尴尬地说道。萧逸风回过身子，只见苏妙琴已经换上了问天宗女弟子的服饰，一套蓝白色长裙，外罩一件蓝色长衫。不过苏妙琴向来不喜欢穿问天宗弟子的服饰，所以这衣服还是挺久之前她在17、18岁时候穿的衣服。这几年她长大了不少，衣服倒一下子小了起来，她明显是憋着一口气才勉强穿上，憋得她难受。随着她长舒一口气，啪的一声，她上衣领口的一个扣子竟然被弹飞了，露出了一抹诱人的白腻。苏妙琴惊呼一声，急忙捂住领口，狠狠朝萧逸风瞪了一眼。萧逸风也没想到会是这种情况，他递过一个别扣，让苏妙琴重新扣好。苏妙琴背过身调整衣服的时候，他开口说道：“师姐如今的情况恐怕没有金丹期过去了，在仙府门口也会被他们灭杀掉。
为今之计，只有冒充金丹期。怎么冒充金丹期？这也能冒充吗？苏妙琴一脸疑惑。师姐，你那里还有多少张符箓？把那些符箓都给我，然后再把那个盘龙玉佩也给我先。我借助盘龙玉佩掩盖气息的功效，再借助一些符箓。凭我们问天宗真传弟子的身份，他们应当不会有太大的怀疑。苏妙琴闻言，有些担忧的问道：万一被揭穿了，岂不是很麻烦？要不我们还是退出这个仙府吧。这仙府进来之后，恐怕没那么好出去了。为今之计，就只有将仙府走穿。等一下，由我来扮演我们门中的真传弟子吴尘，你还是扮演你自己，就当我们是一同出来历练的。萧逸风开口道，并不是他不想扮演其他人，而是他所熟悉的真传弟子就只有吴尘一人跟他的条件比较匹配。他不是不想扮演二师兄和四师兄他们，但不管是兵器还是法宝都对不上。要不还是由我来吧，我是师姐，这应当由我来。苏妙琴看着萧逸风道，我们不是说好了，进来以后听我的。萧逸风看着苏妙琴，苏妙琴只好为难的点了点头，将盘龙玉佩和剩余的所有金丹符箓都交给了他。萧逸风闭上眼睛，仔细回想上一世自己打过交道的吴尘。他咬破手指，在自己眉心画出一道血红的红莲，而后用灵力烙印在眉心。当他再次睁开眼时，他眼中平静淡泊，身上生出一股飘然出尘的气息。而后他将落红剑持在手中，一手指在玉佩之上。他们脚下的大石突然速度大增，也化作一道璀璨的流星，向玉佩牵引方向飞去。苏妙琴急忙屏息凝神，落后他半步站定。这大石的速度极快，不一会儿，他们就看到了一道豪横浩瀚的仙门。这仙门有100米高，众人在他面前仿佛蝼蚁一般。在仙门前有一个巨大的石台，那仙门就是耸立在这石台之上，石台上方有2座雕像，分别立于仙门一左一右。雕像是一男一女，男子长得面目狰狞，丑陋如同恶鬼一般，而女子则貌若天仙，手持一柄长剑。此刻大门前已经站立着10余人，见到又有一块陨石从天外飞来，纷纷回头看去。看到上面的萧逸风和苏妙琴2人，他们忍不住用神识扫过来，想要查看2人修为。萧逸风冷哼一声，在斩仙的帮助下用出了离魂刺，将所有探来的神识都给刺了一下。10余人中有人闷哼一声，却是被萧逸风的神识所伤，想来应该是筑基期的修为了。萧逸风由于身带盘龙玉佩，身上修为气息被掩藏，一众人等只能看出他战力不弱，却看不出修为高低。临近大门，石头开始放慢，萧逸风放出玄霜冰蛟，载着2人，小兵带着萧逸风2人飞了下去。门前分为2拨人，其中一拨人中，一位仙风道骨的老道问道：不知2位道友可是问天宗门人？问天宗无尘。萧逸风冷声开口。正所谓人的名数的影，问天宗无尘乃是这近100年来问天宗最为杰出的年轻弟子之一，乃是问天宗宗主的嫡传弟子，修为早已经到了金丹期。所有的人听到这个名字都忍不住看向萧逸风。只见萧逸风脸色冷峻，眉心有一朵火红的红莲，手持红色长剑，想来就是那出名的仙剑燎原了。萧逸风既然敢冒充吴尘，自然不是对吴尘一无所知，就是因为吴尘与现在萧逸风的条件最为吻合。吴尘为人低调，极少下山，认识他的人不多，但因为天资极高，杀伤力极高，名声却不低。萧逸风上一辈子与他打过交道，有把握不露馅。没想到是吴尘道友，在下星门凌云久仰吴尘道友大名，今日终于得偿所愿，见到道友一面。果然是仙风道骨，少年英才啊！那凌云老道乐呵呵的笑道。萧逸风只是对凌云老道轻轻点了一下头，表示见过。他细细打量着在场的众人，只见这一堆里面有男有女，有老有少，气息从高到低不同，但都在筑基期以上。其中之前非常张扬的王老邪，却是一个白发苍苍的老头，微张着缺了2颗门牙的老黄牙，站在巨大的仙门前到处张望。在这里面有2个熟人吸引了萧逸风的注意，其中一个是美丽动人、妖娆无比的女子。那女子身穿淡粉色不规则短裙裹身，露出线条优美的颈项和清晰可见的锁骨，3千青丝用发带束起，头插蝴蝶钗，一缕青丝垂在胸前，薄施粉黛，只增颜色，整个人好似惹火妖娆的妖姬，又似清灵透彻的冰雪精灵。萧逸风被她吸引，自然不可能是因为她的美貌，而是因为上一辈子没少跟这妖女打交道。这女子却是缠绵阁的真传弟子墨水瑶，男子则是玉树临风，一副翩翩公子的模样，身穿一身黑衣，手持一把折扇轻摇着。他脉象甚好，让人看着就舒服，但却是出了名心狠手辣的碧燕城的真传弟子凌霄。上一世萧逸风入仙府的时候，这2人也进入了这个仙府，怪不得上一世他们2人会如此熟悉这座仙府，原来早已来过一次。至于其余人，
萧逸风只是一扫而过，他们泾渭分明的分为3拨人，一拨是以无门无派的或者亦正亦邪的人物聚在一起，另外一拨则由凌云等正道人士聚在一块，剩下的自然就是墨水、姚凌霄等魔教之人。萧逸风带着苏妙琴默不作声地站到了正道这一边，却离他们有一定距离。几拨人互相警戒着，在萧逸风到来之前，正道这一边是略微弱势的。远方又飘来2块陨石，其中飞下一男一女2人，男子众人都是一扫而过，因为只是个筑基初期，不足为虑，而女子却散发着金丹初期的波动，模样温婉动人，身着淡绿色的长裙，袖口上绣着淡蓝色的牡丹，银丝线勾出了几片祥云，胸前是宽片淡黄色锦缎裹胸，身子轻轻转动，长裙散开，举手投足如风扶杨柳般婀娜多姿。那女子看见场中情景，不由一愣，不知道该往哪里走。红发的霸刀王月问道：“不知这位仙子是何门何派之人？”在下霸刀门王月。见过王月道友，小女子是洛书府的洛云。洛云一点就通，行礼以后走到萧逸风等人队伍之中。萧逸风此时略微一点数，发现场中人数已经超过20人，达到26人之多。他心中不禁微沉。众人等了一会儿，也没看见有其他人飞来。突然之间，整个空间一震，一个浩瀚的声音传来，正是吸引他们进入此空间的声音。轮回仙府开启时间已到，仙府开启只允许9人进入。当场内只剩9人时，仙府大门自会开启。弃权者可以将全身精血一半灌入仙府玉佩中，即可自行离去。话音刚落，所有人脸色大变，在场边萧逸风第一时间带着苏妙琴远离众人，戒备地看着其他人。众人没想到这仙府进入居然还有人数限制，所有人在场中观看了一遍。在常人中，除了瞩目的几人外，还有个异常低调的散修与王老邪站一块，一言不发。场内包括萧逸风这个假货在内，一共有9个金丹期。一时之间，正道中人陷入了两难的抉择，而魔道那边就没有那么多弯弯绕绕。对面魔教人群之中，一个阴郁的青年笑道：“金丹期以下的修士，给我老老实实自己离去，本大爷留你们一条命。你们是要我送你们走呢，还是自己走？”墨雨，你这吃相也太难看了，怎么也得怜香惜玉一下。凌霄摇了摇头道：“呵呵，林公子真是幽默风趣呢。莫不是这里面有你的相好？这可真让人家伤心了。”风情万种的墨水摇笑道。而中立派那边王老邪也是冷笑一声说道：“你们都懂吧？筑基以下都给我滚！老子可不想杀人，你们怎么可以这样，仗着自己修为高就要逼我们走？那可是一半心血啊！都不知道要多少年才能恢复回来，哪怕修复回来，这辈子也大道无望了。”人群中一个中年人怒喝道：“就是，大家不要怕他们，我们人多，金丹期也没有那么可怕。”正道中也有人大喊道：“天堂有路你不走，地狱无你，大道无望，我让你现在就是小命不保！”墨雨狞笑一声，他身形鬼魅一般出现在那中年男人后面，一巴掌拍下去，中年男人脑袋就跟西瓜一样炸裂开来，鲜血溅了他一身。他舔了舔手上的白浆，狞笑了起来。这种恶魔一般的行径，倒是把不少人吓得心惊胆战。有2个女修直接承受不住这种压力，主动将一半精血灌入到玉佩中，玉佩瞬间发出一道金色的光芒，带着他们破开空间，一瞬间离去。有1就有2，其他人也纷纷受不住这种压力，开始离去。凌云道长、无尘道友、洛仙子、王月道友，你们不会跟那些魔教妖人一般吧？正道中有人心惊胆战地问道。这样的话问出来，一时之间正道中人倒有几分尴尬。萧逸风没有理会他们，而是默不作声地将苏妙琴拉到自己身后，低声吩咐道：“妙琴，等一下，你就在此地，不要乱跑。”苏妙琴初次被萧逸风直呼名字，虽然知道这是在伪装，但还是感觉莫名的有安全感。他嗯的一声，重重地点了一下头。正道这边的人一时之间陷入两难，魔道那边倒是饶有兴致地看着他们。诸位正道之人高风亮节，相信不会和我们这帮妖人一般吧？只是进入仙府的名额有限，不知道诸位打算怎么办呢？墨水瑶取笑道。一时之间气氛尴尬无比。苏妙琴担忧地看着萧逸风，不知道他会有什么打算，也担心他会被识破，一瞬间纠结无比。最后还是霸刀刘月站了出来，他沉声开口道：“进入仙府名额有限，今天就由我当这个恶人，诸位只要但凡有人能够打败我的，尽管可以进入到仙府之中。倘若我输了，二话不说便离开仙府。你们可有异议？你们妄称正道，没想到最后还是跟这些魔道妖人一般。”筑基修士中有人气不过，怒吼了一声。萧逸风对此不置可否，只是冷冷地看着这些天真的人。修仙之人本来就是逆天行事，正道魔道只是行为手段有所区别，一味的讲究谦让，那还修个什么仙？倒是那洛书府的洛云稍稍露出羞愧之色，让萧逸风看了直摇头。
此女资质或许不差，但心性太差。那些正道筑基修士和那些散修知道自己不是在场的几个金丹的对手，个别有自知之明的就自行将心血灌入到玉佩之中离去了。不料还有2人或许是自视自己能力不弱，主动挑战了刘越。这2人互相对视一眼，拿出法器，突然一起向刘越袭来，居然是双双联手，想要将刘越给打败。然而境界的差距又岂是如此容易磨平的？刘越都没有抽出背后的大刀，只是以手带刀劈出一道恐怖的刀芒，就将2人击飞出去老远。那2人落败之后也不墨迹，直接激活玉佩，自行离去了。很快场中就只剩下9个金丹期，还有苏妙琴了。那墨雨看向苏妙琴，冲萧逸风冷笑道：莫非这位问天宗的道友还想带你的师妹进去不成？有何不可？萧逸风长笑一声说道：那你倒要看看谁肯将这位置让出来给你师妹了。莫非你要自己将位置让出来不成？倒是个怜香惜玉之人，你倒是能和凌霄做一对好兄弟，本大爷在里面会好好照顾你师妹的。墨雨狂笑道。萧逸风看着他，过了一会儿才笑道：只要你死了，位置不就有人让出来了吗？本来还在想选哪个，既然你要主动找死，我成全你。他冷哼一声，万剑诀却是悄然捏碎了藏在手中的金丹期剑气符，只见他周身剑光流动，他竟如此幸运地触发了4重奏，金丹期剑气夹杂着他施展的千剑诀，一时间声势浩大，无数飞剑盘旋在他周围。他施展的假万剑诀在4重奏和剑气符下，竟然几乎能以假乱真。要知道这问天宗的万剑诀在修仙界也是鼎鼎有名的，乃是金丹期才能施展的术法。萧逸风不再犹豫，手中长剑往前刺去，无数剑气如无数游鱼一样向对方袭击而去。他居然率先发难向墨雨攻去。墨雨怒极反笑，怒道：好家伙，老子没去惹你，你倒是来找老子麻烦，真当老子好欺负了。他双手扶起悠悠冷芒，成爪状将来袭的剑气一一击飞，脚下一动，逆流而上，在原地留下了一个残影。他身形鬼魅一般出现在萧逸风背后，而萧逸风却仿佛毫无察觉一般。墨雨的手泛着寒光，向萧逸风的后脑拍去，仿佛要重现那中年人的惨剧，把远处苏妙琴下的心都漏跳了半拍。然而他的手要触碰到萧逸风的时候，心中警觉大声，察觉到了不对劲。以吴尘问天宗真传弟子的实力，怎么可能如此轻易让自己近身？可如此诡异的事情就发生在眼前。来不及多想，他手中加重力道，凝聚起全身力量，重重向前拍去。他只感觉自己撞到了铁墙一般，而后一声龙吟响彻四周，一股金光瞬间从萧逸风身上射出。场中众人只感觉到一股磅礴的气息升起，又瞬间如潮水般回落。再回过神来时，只见墨雨正难以置信地看着胸前的大洞，他竟是被萧逸风身上涌出的金光给贯穿了身体。他艰难地张了张嘴，想要说些什么，但萧逸风没给他这机会，回身一剑刺入他体内，准确无比地将他体内的金丹给捅了出来，反手一捞捞在手里。萧逸风冷笑道：真是不知死活的东西，我师妹也是你可以调戏的。然后他的剑上瞬间涌起无数火焰，瞬间就将墨雨给挫骨扬灰了。原地只留下一枚储物戒被他反手捞在手中，他若无其事地戴在手上，仿佛没做什么似的，飘然回到苏妙琴旁边，冲苏妙琴笑了笑。苏妙琴目瞪口呆，根本不知道刚才发生了什么事情，但他很快就想到了，应该是那盘龙玉佩自动护主。萧逸风是故意引对方来主动来袭击他，引起盘龙玉佩的自动护主，元婴期的护主之力主动将对方给击杀。想来他那万剑诀也是虚张声势罢了。其他人哪知道那么多弯弯绕绕，不禁对萧逸风的实力再次评估了起来。瞬间击杀墨雨，这种实力恐怕在金丹期中也是佼佼者了，起码是金丹中期。萧逸风携着击杀墨雨的气势，轻描淡写的说道：如今人数也只有9人了，我们可以进去仙府了吧？他话音刚落，那个神秘的声音再次响彻全场，场中只剩9人，符合仙府开启条件。众人手中的玉佩纷纷离手，飘飞在空中，而后从玉佩上射出9道金光，打在仙门的大门之上。仙府大门突然产生了变化，本来仙气飘飘的大门突然渗出无数鲜血，整个大门变得漆黑如墨。上面的轮回仙府4字也变了，成了鲜红的鬼门关3字，两边的一男一女雕像也变成了丑陋狰狞的牛头马面雕像。漆黑的大门缓缓地打开了，里面一个蓝色的漩涡缓缓旋转着，浩瀚的气息传出，仿佛吞噬一切的黑洞。一种诡异不祥的感觉在众人心头涌起，这个大门突然就变成了吞噬一切的黑洞一般。一时之间竟没有人主动迈步。过了好一会儿，王老邪大笑一声道：既然没人走，那我先进去了，里面的宝贝可就归我了。装神弄鬼的，我倒看看有什么门道。说罢，化作一道流光没入到大门之中。其他人见状也纷纷不再犹豫，
他们能修炼到金丹，没几个人真的是胆小怕事之人，在身上施加了几道护身法器以后，也一个个没入到大门之内。转眼间，大门前就只剩下萧逸风和苏妙琴两人。等到众人离去后，萧逸风将盘龙玉佩再次交给苏妙琴。小风，你这玉佩你给了我，你可怎么办？你赶快拿回去。苏妙琴塞了回去道：师姐说好了，进来以后听我的，你怎么老是不听话呢？我给你自然有我的道理。萧逸风假装生气道，然后硬塞回给他道：再说我身上不是还有很多符箓吗？师姐，一般来说仙府中都会有幻境，你记住，都是假的。走吧，我们也进去，千辛万苦才来到这里，可不能浪费了机缘。他说罢，拉着苏妙琴便往门中飞去。两人也一瞬间没入到大门里面。萧逸风耳边响起一阵轻柔的歌声，整个人就不受控制的陷入到了沉睡之中。萧逸风回过神来，他发现自己坐在厨房灶炉前，而此时锅里传出阵阵香气。他摇了摇头，自己怎么好像忘记了什么一样。他低头看了看自己，只见他一身粗衣麻布，一头乌黑的长发随意用一条布带束起，乍一看跟寻常农家没什么两样。手中拿着把斩仙剑正在烧火，本该天下闻名的斩仙剑被烟熏的乌黑，看不出原样。嘶嘶嘶嘶，突然一旁的木材堆里发出奇怪的声音，一条浑身雪白的小蛇正盘在木材中，此时正吐着猩红的蛇信子，缓缓向萧逸风游来。只见那雪白的小蛇浑身鳞片晶莹剔透，头上却有两个凸起的小角，却是如同龙角一般，正是萧逸风的宠物玄霜冰蟒小冰，一条洞须大圆满妖物，只差一步就化为真龙的恐怖妖兽。萧逸风不慌不忙伸了只手出去，小冰顺着他的手慢慢爬入了他的袖子里，不一会就从他的领口爬出，盘在他的肩膀上。萧逸风笑了笑，自从那惊天动地的正邪大战后，自己假死脱身，在这隐居多少年了，一直不问世事。在星辰圣殿的所有东西他都放下了，什么名利，什么权势，每人都能弃之如履。只有小冰这个一直陪着自己的出生入死的伙伴，他舍不得，就带着一起在此隐居。自己在问天宗外围的小山上隐居，并在此地布下了阻拦凡人的大阵，让此地终年雾气缭绕。远近的村庄的居民进入此山会一直转圈圈，最后才从另一处山脚出来，自然是误以为撞鬼。久而久之，也就没有村民再敢前来打扰，甚至连山脚的村庄都搬走了，一直没人敢迁居过来。这些年过得平平淡淡，萧逸风反而觉得挺好的。他把木材丢进火炉内，拿着那把曾经名震天下的斩仙魔剑，当着普普通通的烧火棍。自从他修习佛门秘法无相经以后，此剑的凶煞之气已经不能再侵蚀他了，再加上此剑剑灵已经陨落，灵性不在。想到斩仙剑灵的陨落，他不禁有些黯然神伤，自己恐怕再也见不到那如女皇一样高傲的女子了。如今日子平静，他日日用问天九卷功法驱除的煞气，再加上不再动用此剑与人交手，体内原有的煞气也被清除，久而久之，这个魔剑就真成了个烧火棍了。他把最后的木材丢进去，任由余温把锅内大骨汤熬出味，站起身走出门外。这是一座颇具规模的小木屋，屋上歪歪竖立着一个烟囱，还正在向外飘着青烟。屋子外边堆放着两垛柴堆，在屋檐之下挂着一排的竹风铃，在悠悠吹来的清风里发出清脆的声音。萧逸风转头看着风铃上出神，过了一会，他回过神看向远处的问天宗，嘴角露出了点笑容。今天是他的妻子柳寒烟回来的日子，这也是他在此隐居的原因。若让外人得知自己这魔头不仅活着，还娶了正道中赫赫有名的广寒仙子柳寒烟，恐怕要惊掉一地的下巴。只要再过半年，柳寒烟就会将飞雪殿中事务交于他人，与自己真正的退隐，两人双宿双栖，再不过问世间凡尘俗事。正在出神的萧逸风突然眉头一皱，回头望向问天城的方向，一道浓郁血气冲自己这边过来，速度极快，转瞬即至。这血气居然一下子就破开自己的护山禁制，闯入山中，在山外绕山盘旋一周，一道强大神识在整座山一扫而过，冲自己这座破木屋冲来。那一道浓浓的血雾停于半空中，血雾中的人影模糊不清，分不清是人是妖，刺鼻的血腥味扑面而来。萧逸风知道来者不善，暗暗提防，冷声问道：何方妖孽，藏头露尾的？血剑魔君好雅兴，堂堂星辰圣殿的副殿主，居然在问天宗旁边隐居，还娶了天下闻名的广寒仙子，传出去恐怕要让正邪两道都为之震惊。只是魔君如今软玉在怀，不知道还记不记得星辰圣殿那些为你而死的无数冤魂，还记不记得星辰圣殿的旧人？只听嘶哑的声音从那一团浓郁的血雾中传出，分不清是男是女。萧逸风感觉到一丝违和感，这场景如此熟悉，但来不及深想，对方将自己的身份和娶了柳寒烟之事一语道破。萧逸风心中微沉，杀意渐起，冷声道：我早已经不是魔教中人，不知阁下从哪里得知我的下落？
找在下有何贵干？如果说不出个理由，你就留在此处吧。那血雾中的人隐怪笑道：不愧是堂堂血剑魔君，大成圆满的高手，真是有底气呢。想把我留在这，那就要看看你有没有这个本事了。话音刚落，那血雾猛地向萧逸风扑来，萧逸风早有准备，右手一招，斩仙剑血光一闪落入手中，但前方突然血雾炸开来，整座山峰一下子被浓浓的血雾笼罩住，那黑影居然消失不见了。以萧逸风的眼力，也只能看到自己身前机密，这血雾更是有隔绝神识的作用，让神识无法释放出来。萧逸风心中不禁骇然。小兵一双淡金色的蛇眼泛着金光，在萧逸风肩膀上小心翼翼左顾右盼，额上花纹突然金光一闪，舌头猛地转过，朝着一个方向张开莽嘴嘶吼。浓雾被巨大的声波震散开去，萧逸风精神一振，合身飞上，只见面前血雾开合翻滚，忽然间前头一声怪笑，呵呵，笑声未落，一道凌厉血光突然从旁而至，当胸刺来，如一道流星一般，恐怖的血芒瞬间将也照得血红一片。萧逸风大吃一惊，这人实力恐怕不在自己之下，剑气之盛，杀意之强，让人惊讶。两人隔着血雾交手数次，对方一击不中就隐去，神出鬼没。此人招招阴狠毒辣，要取萧逸风性命。这血雾也不知道是什么组成，竟然能阻断神识，萧逸风只能凭借直觉来与对方交手。而小兵虽然能找到对方，但对方身形太快，萧逸风一时间居然只有招架之力。萧逸风身形闪动，快速退走，避其锋芒。对方剑势犀利，威力强劲，一点都不逊色于自己，这样下去绝对讨不到好处。追逐之中，萧逸风眉头紧锁，身后之人修为不比自己低，对自己更是隐隐有些压制，想来是大成期高手，急切间也看不清他用何法宝，甚至是男是女都看不出来。但那股血气之烈，还有血雾中的阵阵哀嚎，却是明白无误，多半便是魔教中人了。自己太久没有出世，天底下何时又出了这样的一个厉害人物？萧逸风见状，手中斩仙剑往半空中一扔，一分为多，一个巨大的阵图瞬间铺开，成千上万的剑影围绕着他。他竟以一人之力展开了个需要数千人才能施展的巨型护山剑阵，此时剑阵护住周身，安全无忧。他心思急转，好整以暇道：阁下堂堂大成期的高手，竟藏头露尾不敢见人，难道是我所认识的人？却不知是哪位故人。对方哈哈大笑道：堂堂血剑魔君，就只有这么点本事吗？就这也想留下我？至于我是谁，你到地狱里面就知道了。话毕，一条滚滚的黄河水在半空中向剑阵袭来，河水中翻滚着无数冤魂，无数厉鬼在河下发出无尽的哀嚎，这河水竟全是冤魂组成。片刻间，这附近血气顿时翻涌开去，河水一下子浇在剑阵之上，触碰到的剑影瞬间就化作虚无。此河水竟然有污染宝物之能。萧逸风不敢掉以轻心，全力运转剑阵，无数剑光从阵内飞出，形成一条剑影长河，与那迎面而来的河水碰上，一时间河水四溅，剑光熄灭。只是那些冤魂四散开后，又被黄河卷入，重新化为黄河的一份子，剑影竟无法伤害这些冤魂，双方僵持不下。萧逸风心一横，大喝一声：爆！剑阵炸裂开来，巨大的冲击将血雾和那黄河水都逼退开去。而后他身化一尊巨大的金色佛像，佛光万丈，一只巨大的佛手抓向那无数冤魂组成的黄河，将它抓在手中。刺耳的冤魂哀嚎传来，无数冤魂在接触瞬间被度化。轰隆！那人果断将那黄河引爆，巨佛猝不及防被炸得四分五裂。一条巨大的白色蛟龙出现在天地间，却是小兵现出了原形，接住了倒飞回来的萧逸风。萧逸风站在硕大的蛟头上，只是脸色苍白，看来受伤不轻，但身前的那道黑影也是大阵倒飞，血雾之中似有人哼了一声，显然也不好过。居然能破我的黄泉秘法，你果然成了气候了。不过也无妨，反正我也没想过要独活。逸风，跟我一起死吧！九死通幽冥。那血雾中，那人的声音悠悠传出来，这次却是一个女子的声音。那女子声音动听至极，传到萧逸风耳边，却让他如遭雷击，整个人一下子呆住了，似喜又似悲。忽的一声厉啸，一道血光直冲天际，血雾被破开，破空锐啸，瞬间刺破云层，高悬空中，在天上化作一道巨大的月牙形阵图，笼罩四周。血雾突然剧烈翻滚，全部往两人中间收缩。萧逸风此时伸手不见五指，只觉得四面八方都是厉鬼哀嚎。这次萧逸风终于看清天上的那件的法宝，那是一道犹如月牙般的半轮状法宝——斩相思。这个一下子冒上心头的名字，让萧逸风心如坠冰窖，愣愣地看着上空大放异彩的正急速旋转的斩相思。不可能，他已经死了，不管你是谁，敢冒充他，你死定了！萧逸风只是愣了一下，就幡然醒悟，他双目血红，怒目圆睁，但同时又陷入了沉思中。为什么熟悉的感觉越来越强烈了？
在他呆呆愣住的那一刹那，此时半空中的那一轮月影已经笼罩了所有地方，将附近的空间彻底被封锁了。只见那道血影背后出现了一道巨大的石门，耸立在天地之间，上面雕满了各种各样复杂的雕刻，龙凤、人妖、仙魔，各式各样的人与妖都雕刻在石门上。一股古朴蛮荒的气息扑面而来，镇压着四面八方的灵力。这道大门给萧逸风异常熟悉的感觉。来不及多想，此刻大门后微微打开，一道道巨大的锁链从里面伸出来，向萧逸风锁来。那锁链速度极快，萧逸风数剑斩去，剑气却都从锁链间穿过。萧逸风猝不及防，被一条锁链锁住左手，只觉得一股寒气直冲灵魂，身形被锁链拉着往那巨门飞去。他虽惊不慌，一手持剑向天，一道道火红纹路在天空中迅速组成一张的神秘万分的阵图，而后一条巨大的火龙从中伸出一只巨大的脑袋，火龙飞扑而出，张牙舞爪，朝着那正在施法的血影扑去。无穷无尽的金色火焰从天上落下，化为一团团的天火，砸向那神秘的黑衣人。萧逸风身上的锁链越来越多，密密麻麻的链条遍布周身，那链条视小兵为无物，小兵的攻击也伤不到那些链条，眼睁睁看着萧逸风被拖向那大门，只得着急在旁边飞舞。巨大的火龙带着焚灭一切的力量冲向巨门前的血影，公以自救，只要杀了对方，想必这链条也会消散。漫天的血雾被灼热的火焰冲散开来，那金色火焰仿佛无物不烧，连血雾都给燃烧了起来，将天地间烧出了一片清明，也将附近烧得仿佛末日一般。所幸此山山脚一直没有其他居民，不然如此大劫，恐怕无一幸免。那神秘的血影也终于露出了他的真面目。在石门之前，凌空儿立着一道红色的绝世身姿，仿佛天地间所有的灵气都汇聚在了他的身上。数道鬼物环绕着他飞舞，红色衣裙在烈焰间飘动，勾勒出了魔鬼般的婀娜多姿的身材，裙摆飘动间露出一双如玉的美腿，胸前更是展露出了大片大片的雪白。在这样一幅末世景象中，恍若天上仙子，又仿佛来着地狱的使者。现在你可愿意与我一起勇堕阎罗，我的魔君大人？女子绝美的脸上带着讥讽的笑意，一双美目只是直勾望着被链条不断拉近的萧逸风，无视那已经来到眼前的火龙。果不其然，看清楚女子的真容的那一刹那，萧逸风仿佛化作了一块石头，一下子失去了所有的力量。他不再反抗，任由那链条把他往那女子身边拉。那离女子咫尺的巨大的火龙发出一声哀鸣，失去了他的灵力支持，也化作一团团火焰消散在世间。青颜，你没死，你怎么会变成这样？他神色悲哀地说道。而后他认真道：如果这就是青颜你所求，我愿意。阻挠神识的血雾被驱散开来，他的神识一下子扫过，就知道眼前自己亏欠一生的女子不再是人类，而是鬼物。他的身体此时看着凝实，但在他看来却是犹如雾气一般，是虚幻的。但那熟悉的灵魂波动瞒不过他，这就是他曾经的恋人，无数次救他于水火的，让他朝思暮想、魂牵梦萦的林青颜。见他竟真的毫不反抗，林青颜冲他展颜一笑，四周都仿佛被照亮了起来。他张开双手，一把抱住了被拉到眼前、被捆得严严实实的萧逸风，在他耳边轻轻说道：你真的愿意放弃一切，与我共赴黄泉？你的寒烟仙子呢？我愿意。提到柳寒烟，萧逸风犹豫了一下，却还是坚定地答道，一双眼睛只顾着呆呆看着林青颜近在眼前的脸庞，仿佛怕一眨眼他就消失不见了一般。对于林青颜，他不知道自己是什么感觉，爱肯定是有的，毕竟那是为了他而死去的恋人。自己能有今天，他绝对是最为居功至伟的一个。但驱使他为林青颜而去死的，不一定只有爱，还有愧疚、遗憾，还有想替他解脱的想法。若他不是想与自己一同赴死，而是让自己在他和柳寒烟之间选一个，自己恐怕会两难吧。但自己这命本来就是他三番四次救的，还给他，自己一点都不会犹豫。可是我不愿意了呀，不管你做过什么，我都原谅你了。你自由了，我不怪你。林青颜仿佛得到了满意的答案，俏皮地笑了起来，眼泪却不住地往下流。说罢一反手，一把斩断了束缚萧逸风的锁链，用力将他往回一推。永别了，逸风，快走吧，我要控制不住自己了，小心宿命。林青颜浑身透出一道道灰色的光，恐怖的气息弥漫开来，天地之间无尽的狂风开始呼啸，他竟然想要自爆。但是就在他话音刚落的一瞬间，背后的石门突然伸出一道锁链，从他背后透体而入。他的眼神一下子变得呆滞起来，仿佛为人所操纵，却依旧无法停止。那自爆的气息越来越强，一道又一道锁链气急败坏般从石门后伸出，缠绕住他的身躯，想阻止他的自毁。随着链条的加多，竟真的压制住了他的自爆。那一道道锁链竟然还有余力，飞速向萧逸风缠绕而来。不消片刻，
天地间遍布密密麻麻的锁链，封锁了此处空间。萧逸风知道此刻自己是逃不掉了，对方实力极为恐怖，恐怕已经渡劫期了，自己竟连他是人是鬼，是男是女都不知道，就被逼到如此境地。对方所图甚大，不仅控制了林清言，竟然还将自己视为目标，想将自己也拖入到这道巨大的石门之中，为他所用，自己是怎么都不会任由他驱使的。萧逸风腾挪躲闪间与变小后的小兵汇合，他右手掐诀，斩仙剑黑光大盛，他把肩膀上的小兵用力丢到斩仙剑上，然后将斩仙往远处扔去。斩仙剑裹挟着小兵破开血雾而去，小兵在斩仙剑上来回冲撞，却撞不开萧逸风布下的结界，那锁链并未阻拦斩仙剑带着小兵离去。萧逸风转身往林清言飞去，看着他曾经灵动的眼中如今满是木然。萧逸风目中露出悲哀之色，浑身突然燃起道道血色火焰，无数血液从他周身渗出，他气息一下子大涨了起来，笔直冲向林清言，任由锁链一道道缠绕自己。他拖着无数锁链，如同飞蛾扑火一样来到林清言面前，一把抱住了他的娇躯。不管是谁在你死后还要操纵你的灵魂，无论如何我都不会让你继续被人生不如死操纵着。清言，当年没能与你一同赴死，这次我不会再让你一个人孤零零走了。萧逸风虽然浑身鲜血淋漓，却还是笑得很灿烂，温柔地看着眼前的家人，仿佛听到了他的话，两行清泪默默从林清言呆滞的眼中滑落，不知是为自己而流，还是为两人而流。萧逸风的神魂、灵力以及浑身的血液都在燃烧，连带着林清言本来已经被压制下来的自爆也再次被引动。无数锁链密密麻麻将二人缠绕，却无法再靠近两人，只能将他们包成一个巨茧，将二人拉向石门。萧逸风血红的双眼中流出了红色的泪，淌过他的脸颊，但他却笑了起来，温柔地看向林清言。他的身体已经开始崩溃，却笑得很温柔。如果能将他从这半死不死的状态中解脱出来，哪怕两人都一起魂飞魄散，也好过为人所驱使。感受到怀中的娇躯越来越热，知道时间不多了，他抬头望向问天宗那一边，心中不禁愧疚道：寒烟，对不起，原谅我无法与你一起归隐了，我已经丢下他一次，不能再丢下他第二次了。想到这里，突然萧逸风心中咯噔一声，这熟悉的感觉，为什么自己会有种熟悉的感觉？这场面自己曾经做过一次。对了，自己是在轮回仙府之中，这一切都是幻境，这是自己上一世死亡时候的场景。想到这里，他发现了这个世界开始崩溃。他再一次深深地看了怀里的林清言一眼，叹了一口气，松开双手，从锁链大茧中拖出，那大茧居然无法阻拦他。萧逸风知道，这说明这个世界果然是虚幻的，一旦自己识破，就不具有任何威胁。他往后退了几步：你又要丢下我走了吗？逸风，呆滞的林清言开口道：如果你是真的青年，我自然不会再丢下你。萧逸风神色温柔，开口道：真的吗？说好了哦。那假的林清言笑道。只见轰隆一声震天动地的巨响，临近石门的大茧炸裂开来，石门也被大成期圆满的自爆给炸得裂纹遍布。哪怕在高空之中引起的狂风余震亦是骇人至极，远处的问天宗与望天城都能感觉到剧烈的地动山摇，狂风卷动，万里的云气被炸散，整个世界开始崩塌。萧逸风只听到了一声气急败坏的怒吼从石门中传出，便陷入了无尽的黑暗中。不知道过了多久，萧逸风全身猛然一震，他如梦初醒一般猛地睁开眼睛。在睁开眼的瞬间，萧逸风就感觉到了危险，而后瞬间反手一剑向后刺去，整个人往前迈动一步，身形几个闪烁之间出现在远处。这才一脸戒备的回身，他发现站在他原来所在处的是一脸冷漠的墨水瑶，他手中持着一柄小巧的匕首，刚才正打算对自己下手。见萧逸风竟反应如此迅速，他不禁有些惊讶。萧逸风一脸戒备的看着他，也不说话。他打量自己所处的地方，只见自己身后就是一个巨大石门，看来大家都刚刚迈入了鬼门关，就来到了此处。此处是大门后的石台，前方是一条长长的泥土道路，道路一直往前延伸，此处迷雾笼罩，这条路不知道通往何处。没想到无尘道友如此了得，竟然能够如此迅速的摆脱那幻境，奴家都花费了不少功夫呢。墨水瑶轻轻一笑道，他丝毫没有不好意思的模样，一击失手，他施展身法，继续向其他人攻击而去。见萧逸风竟反应如此迅速，他不禁有些惊讶。萧逸风一脸戒备的看着他，也不说话。这次他的目标盯上的却是一个异常低调的金丹散修，一刀斩出。那散修身上护体法宝闪了几下，散修表情开始挣扎。墨水瑶不再犹豫，手中短笔化作一道尖锥，瞬间化作一道流光，那法器就被短笔一击击破，从那散修身上穿过，直接将之击杀。那散修到死都没睁开眼睛，就倒在血泊之中。
萧逸风找到了在远处的苏妙琴，二话不说飞到他旁边，小心戒备着，提防被别人偷袭。此刻苏妙琴还陷入在幻境之中，不知道她遭遇的是什么样的幻境，自己遭遇的幻境与上一辈子不一样，而是自己上一世是死亡前的景象，真实的简直不像话。开始有其他人陆续苏醒，第三个苏醒的是红发的刘月，他苏醒以后长叹一声，而后环顾四周，发现萧逸风和水瑶居然醒着，愣了一下，迅速往旁边飞去。随后苏醒的是凌霄，他眼角流下2行泪水，再次睁开眼睛的时候却又冷冽如冰。他看见墨水瑶的举动后，与墨水瑶对视一眼，由于墨雨被萧逸风雷霆击杀，他们两人处境倒是颇为尴尬。两人开始寻找着下一个目标，墨水瑶正打算向洛书府洛云飞去。刘月冷哼一声，反手握住背后金色的大刀，冷声道：刘某人没醒之前你可以放肆，现在刘某人醒了，你还是安分一点吧，不然刘某不介意送你一程。哼，看不出你个大老粗居然也是怜香惜玉之人，莫不是看上了这洛仙子？墨水瑶打趣道。他与凌霄对视一眼，正到一边，萧逸风与刘月已经醒了，倒是不好下手了。两人正打算对散修王老邪下手时，王老邪居然在这个时候苏醒了过来。他似笑非笑看了两人一眼，笑道：没想到这就是所谓的鬼门关，不过就是拉大家进入一场虚无的幻境之中，更没想到真正的鬼门关居然是来自身边的人。前辈真会说笑，进入仙府本就是个凭本事，这有什么错呢？凌霄笑道。小友这话我认同，哈哈。王老邪大笑道。过了一会，连凌云老道也苏醒了，很快居然连洛云都已经醒了过来，这倒是让萧逸风有点惊讶，因为在他心里，洛云这女子心智不够坚定，料想不会醒悟的这么早。看来这女子不像表面这样简单。萧逸风不禁有些担忧地看着苏妙琴，不知道她遭遇了什么幻境，居然如此久都不苏醒。他却不知道苏妙琴此刻遭遇的幻境却也与他有关，他此刻正在面对着一条巨大的白蛇，这条巨蛇就是他和萧逸风当年所遇到的。此刻苏妙琴软弱无力地倒在地上，眼睁睁地看着那巨蛇将小白吞噬，那巨蛇又将萧逸风给打倒，扫了他一眼，萧逸风无力倒在地上叫道：师姐，救我！那巨蛇嘲讽看了苏妙琴一眼，一口将萧逸风给吞进肚子里面。苏妙琴看得目眦尽裂，泪水不断涌下，但却倒在地上无能为力，只能眼睁睁地看着巨蛇向他游来，然后张开巨口朝他扑来，仿佛要将他也给吞噬一般。他软弱无力地躺在地上，只能看着巨蛇的巨口离自己越来越近，而后被吞噬。再次醒来时，他又躺在地上，失去了之前的记忆，重复着上一次的经历。他被困在幻境之中，重复着一次次不同的死亡。随着他的沉静，精神开始崩溃，他的幻境开始扭曲。这次幻境里面，萧逸风满身是血，走到他面前，怨毒地看着他，怒道：都怪你，不听我话，要来这鬼地方玩，我死也不会放过你的。苏妙琴泪流满面，疯狂摇着头，哭道：不可能，小风不会这样对我的。他突然想起一句话，都是假的。恍惚之间，他想起了这句话是萧逸风所说，但却完全记不起来是什么时候说的。他在心中不断对自己默念，都是假的。对了，自己已经不是炼气期，自己早已经筑基，不会再软弱无力，要小风保护了。小风一向可靠，也不可能这样子如此轻易的就被一条小蛇给吞噬。他与自己青梅竹马，一向宠溺自己，不可能会讨厌自己的。他想到这里，整个幻境突然之间摇摇欲坠起来。他越想，心思越是通明。估计幻境也没想到，自己画蛇添足，本想借萧逸风之口将苏妙琴彻底击溃，却刺激到他的逆鳞，让他一下子惊醒了。所有事情在他脑中连成一串。当他神色平静，闭上眼的时候，整个世界开始崩塌了起来。等苏妙琴再睁开眼的时候，眼前是萧逸风关怀的眼神。他差点冲口而出小风2字，所幸瞬间醒悟过来。妙琴，你没事吧？别怕，都过去了，都是幻境。萧逸风关心问道。苏妙琴眼眶微红，想要一把抱住萧逸风，却极力抑制下来，轻轻点了一下头。他环顾一周，才发现周围包括自己，只剩下8个人还站着。那个金丹期散修此时已经躺在地上，生机全无，其他人都戒备地看着对方。苏妙琴这才意识到，这个仙府之争不像自己之前所遇到的一样，简直是吞人不吐骨头。果然跟萧逸风所说的一样，这个地方与之前所去的所有地方都不一样。在苏妙琴醒来后，所有人都已经醒来。众人此刻站在一个宽阔巨大的门后，而前方就是一条宽约2米的青石板路，路面不很平整，不知通往何处。此处迷雾密布，到处都阴冷黑暗，哪有半分仙府的样子？而在这里，居然无法神识外放，让人心生不安。更是不能飞行，飞行也只能离地半米不到，消耗还巨大。嘿嘿，既然来到这里，不管怎么样，都要继续往前走了。
王老邪笑道。说罢，又是带头第一个往前走去。其他人见状，也纷纷跟上，一行人继续往前走，彼此戒备着。走了1刻钟，前面的迷雾更多了。前方突然出现了一块黝黑的石头，插在地上。前面有一块碑。苏妙琴突然小声地对萧逸风说道。众人也纷纷发现了那石头，加快脚步走到漆黑石头前，却发现这个漆黑的圆形石头正面平坦，上面刻着3个大字“黄泉路”，3个字像是用鲜血写成，颇为瘆人。旁边还写了一行小字：彼岸花开，黄泉路上莫回头。在祭鬼门关之后，又是黄泉路，这仙府的主人倒是挺会装神弄鬼的。刘月冷声道：我们先说好，既然不能回头，大家就别在背后做什么小动作，否则误伤了你们可就不好了。王老邪嘿嘿笑道，在自己身上贴了数道威力巨大的符箓。其他人自然纷纷点头，有样学样，也给自己加了护身法宝或者符箓。哼，奴家倒是有些好奇，前面会发生些什么呢？墨水瑶笑道。墨仙子既然好奇，我们一探究竟即可。凌霄将折扇一拢，而后负手于身后，有了护身符箓，他底气倍增，率先走上了这黄泉路。其他几人也跟着走去，见几人都上了黄泉路。萧逸风走到那黄泉碑前，一掌拍下，并手成爪，将黄泉碑收了起来。妙琴，我们也走吧。萧逸风也带着一脸疑惑的苏妙琴走上了这所谓的黄泉路。走在这小道之上，只感觉浑身冰凉，周围的无数雾气仿佛带着无数冷意，身边仿佛隐隐绰绰的走着无数的人影，自己等人只是其中之一，但又看不清周围的人影。苏妙琴不禁觉得有些害怕，稍微靠近了萧逸风一点。萧逸风自然是来过此地的，轻声道：别怕，都是些残魂罢了，记得别回头。好香啊！苏妙琴突然说道。几人也闻到了鼻翼之间传来阵阵的幽香，香气闻着让人陶醉。走了一小段路，前方突然出现一片红色，萧逸风等人看到了前方那密布的红色花海，遍布在小道周围。这黄泉路边全是火红的彼岸花，远远看上去就像是血所铺成的地毯。这就是只见花不见叶，花叶生生两不见的彼岸花吗？传言彼岸花映照下的黄泉路，因其红的似火而被誉为火照之路，也是这长长黄泉路上唯一的风景与色彩。人就踏着这花的指引通向幽冥之域。洛云开口悠悠道：洛仙子作为修道之人，也相信这些吗？刘月疑惑道：只是闲暇时候看着打发时间罢了，让道友见笑了。洛云笑道。几人踏入这花海里面，看着这美丽的花朵，鼻翼间闻着花香，让人头有点昏沉，仿佛置身于幻境之中。师姐，小心一点，这花香不对劲，不管发生什么，千万别回头。萧逸风传声道。苏妙琴惊讶地看了他一眼，微不可察点了点头。就在这时，几人背后突然传来了脚步声，这地方居然还有别人。8人正一惊，有几人习惯性得正打算回头，切勿回头，那石碑上说了，黄泉路上不可以回头。凌云老道开口提醒道。几人闻言都悚然一惊，本来想回头的几人也不敢回头，但在此处用不了神识，又不可回头，让一向习惯全方位观察的修真中人难受的不行。众人只感觉身后有东西追过来，拍着自己的肩或者拉着自己的腿，还有人在自己耳边窃窃私语。苏妙琴被吓了一大跳，惊叫道：有人抓我，这是什么鬼东西？然后他手中仙剑往后刺，却刺了个空。妙琴不要乱动，这些都是虚幻的，不要理他们。萧逸风急忙警告道。苏妙琴听了他的警告，不再乱动，却仍觉得毛骨悚然。琴儿，你怎么在这里？身后突然传来熟悉的声音，是自己娘亲林子韵的声音。和其他人的遭遇也与他差不多，纷纷遭遇到了自己心目中最在乎的几个人或者最痛恨的人的声音，在身后呼唤自己。萧逸风也听到了自己身后传来柳寒烟还有林青年的声音，但他何等人物，别说已经走过一次这路，就算他没有走过，也不会被这蛊惑人心的声音给惊扰到。对他来说，这些只是雕虫小技罢了。他坚定不移地继续往前走，还小心着苏妙琴，提防他会回头。大家小心，前面有东西过来了。刘月突然开口道。众人凝神望去，果然前方花海里面突然之间站起了不少东西，一块块白骨在半空中飞起，而后拼接在一块，变成了一具具骷髅，僵硬的往自己等人走来。想来都是死在这里的修士，变成了这彼岸花的养料。这些骷髅手上居然还拿着生前的武器，骷髅头中燃着绿油油的烛火，他们的动作如从刚开始的苦涩变得越来越流畅起来，最后奔跑如飞。大家齐心协力，先度过了这一关。再说刘某人有话在先，若是被我发现，谁敢在背后捅刀子，莫怪刘某人手下不留情了。大家没有意见吧？刘烨开口道。王老邪，我没意见，希望2位星辰圣殿的看管好
自己手中的兵刃，可不要误伤到我老邪我。王老邪咧着大黄牙笑道：“哼，奴家还是分得轻轻重的，如今大家都不能回头，这时候内讧只会死而已。”墨水瑶也同意道。见几人达成一致，刘越满意点头道：“既然如此，那我刘某人便先打这头阵，诸位就跟在我身后迅速突围，走过这所谓的黄泉路。”说罢，他抽出身后的金色大刀，一马当先，劈出一道道凌厉的刀芒，斩向拦在身前的骷髅。那些骷髅被他一碰即碎，而其他人也跟在身后放出自己的法宝护住周身，跟在他身后突围而去。众人之中，凌霄的武器是他手中的那把折扇，凌云老道拿出了一柄拂尘，至于那墨水瑶，则是萧逸风见过的那把小短笔，而王老邪的比较诡异一点，拿出一对双钩，钩画之间威力巨大。最让人惊讶的这是骆云，他拿出了一把瑶琴，整个人飘飞在空中，指尖轻弹，弹出一道道凌厉的刀刃。苏妙琴看得美目连放异彩，萧逸风知道他对这种仙气飘飘的攻击方式最是喜欢。萧逸风两人亦是手中长剑不断往外刺出，萧逸风更是暗中捏碎了不少剑气符。幸好这些骷髅并不强，他也算勉强撑起了金丹期修士的派头。一时之间，刀光剑光，闪影不断，一行人速度极快，迅速往这黄泉路外突围而去。然而很快，这条黄泉路居然到了尽头，众人置身于花海中间。刘越当机立断，胡乱找了一条路，继续突围而去。沿途中将这彼岸花给打得花瓣翻身飞，祸不单行。由于花瓣翻飞导致花香倍增，众人都感觉脑中迷迷糊糊，过往的事情一一浮现在脑中。走在前面的刘越开始越来越疯狂地挥舞手中的刀。此刻黄泉路已经到了尽头，自然也就没有什么回头的说法。萧逸风果断地一拉苏妙琴往旁边掠去，远离着最前方的刘越。此刻苏妙琴状态也有点不对劲，脸色潮红，神色迷离，不知道梦见什么东西。萧逸风亦觉得头中脑中昏昏沉沉，眼前开始迷离起来。他急忙悄然地运起无相寺的无相心经，轻轻握住苏妙琴的手，默念着问天宗的冰清诀，为苏妙琴维持清明，并且艰难的将来袭的骷髅给击退。见苏妙琴脸上红潮不断，面露挣扎之色。妙琴，睡一下吧，睡醒就没事了。萧逸风对苏妙琴说道。而后萧逸风果断地将他给弄晕。他与苏妙琴两人与其他人不一样，苏妙琴哪怕晕了过去，也有自己带着，其他人则是彼此戒备着，根本不可能做到如此信任有加。他知道，若是在这里停下，恐怕众人都会留在这里，成为这里骷髅的一位。一行人置身于这彼岸花所构筑的幻境之中，最先陷入到幻境之中的竟然是凌云。凌云在疯狂地笑着，不知道看见了什么样的幻境，手中的拂尘不分敌我，胡乱挥舞着。而刘越则在苦苦支撑，他冲在最前面，吸入的花香也最多。此刻一只眼睛中满是疯狂之色，而另一只眼睛中却全是挣扎。最为轻松的居然是萧逸风还有墨水瑶，这倒与他们在鬼门关中苏醒的时候情况一致。萧逸风能维持清明，这是因为无香经；墨水瑶则是因为他们缠绵阁最擅长的就是幻术和精神攻击。而勉强维持清明的还有骆云和王老邪与凌霄三人。凌霄的实力萧逸风是知道的，毕竟那是在上一世能与自己争锋的人之一。但骆云和王老邪两人居然也能苦苦支撑，这倒让萧逸风有些惊讶。看来这两人秘密也不少啊。无尘道友，不如我们一起先突围出去。若是留在此处，他们若是发起狂来，恐怕比这骷髅更加难以对付。墨水瑶提议道。萧逸风看了看怀里的苏妙琴，道：墨仙子好意心领了。无尘身为正道中人，既然在下能维持清明，自当带诸位道友出去，这次就让我来打头阵吧。他看向几人，各位与我保持一段距离，切莫太过靠近。墨仙子若是有兴趣，不妨与我一同突围。墨水瑶听出了校外萧逸风的言外之意，他让众人与他保留一段距离，第一是避免众人发狂误伤到他，却又让众人跟着他，带众人突围，维持了自己的正道中人的形象，而且又可以借众人来被他拦住后面来袭的骷髅，却是比自己两人单独突围更加合适，是一个一举多得的主意。墨水瑶捂嘴轻笑道：既然如此，奴家恭敬不如从命。见墨水瑶同意了，萧逸风不再犹豫，给自己和苏妙琴施展了几道护身法术，手持落红，一马当先冲在前面。他手中落红不断挥出，施展出千剑绝盘绕周身，并且暗中捏碎了一道火属性的火黄符。一头巨大的火凤从他身后飞起，长鸣一声，张开巨大的火翅往前方飞去，将前方拦路的骷髅都给焚烧殆尽。萧逸风抱着苏妙琴，一手搂住他，持剑不断斩出一道道凌厉的剑气，
将那些在火凤下残存的骷髅给砸碎，带着苏妙琴突围而去。而墨水瑶则化作一道虚幻的虚影，盘绕在他的身边。他出手凌厉，神出鬼没的突然闪现而出，一击则退。他的每一击都会精准的命中一具骷髅，将之击碎，且频率极快。两人配合，迅速向花海外继续突围。远方的凌霄见状，强振精神，手中折扇飞舞，化作无数扇影，护住他周身。他也紧随着两人的身后突围而去。王老邪自然也是不甘落后，他丝毫没有理会其他人，挥舞双钩，紧跟萧逸风几人身后。在之后就是洛云和刘月了。洛云看了一眼正在幻境中挣扎着的刘月，眼中露出不忍，轻轻弹奏瑶琴。他弹奏的琴声刺耳，倒是一下子唤醒了刘月。刘月感激地看了他一眼，而后他犹豫地回头看向在那疯狂挥舞着拂尘的凌云老道，叹了一口气：“洛仙子，你先跟他们一起走。”他一咬牙，竟然往凌云老道方向飞去。洛云见状，无奈叹了一口气，手抱瑶琴腾空飞起，向着另外几人追去。刘月咬破舌尖，苦苦抵御着幻象，只见他爆破一声醒来，手中金刀挥出一道恐怖的刀芒，斩向凌云老道。凌云老道被他这凌厉的刀芒给惊出一身冷汗，条件反射的往旁边一躲。所幸他那刀并不是真的斩向他，而是斩向他身后的骷髅。刘月这一声暴吼，跟佛门狮子吼有得一拼，倒是把凌云老道吓醒了一点点，他眼中露出挣扎之色。刘月飞到他身边，一把扯住他，反手制住他，大喝道：“凌云道友，若信得过我，便不要反抗，任由我带你出去。老道如今都如此情况了，还有什么信不过道友的？一切就拜托道友了。”说完，凌云老道便双眼一闭，竟是主动关闭了50。刘月见状松了一口气，就怕这家伙还死倔。他一把扯住凌云老道，紧跟着洛云飞去。刘月没飞多远，就看到了前方正放慢速度等着他的洛云。见两人跟上来，他玉指轻弄琴弦，琴声如潺潺流水，蝶飞鹤舞，欢快和谐，声音甚是好听，让人听之神清气爽。洛仙子居然还在等我吗？刘月吃惊道。洛云见他飞上来，展颜一笑道：“没想到世间修仙者居然还有刘月道友这般古道热肠的人。”见到道友，洛云心中颇感愧疚，所以等在此处看看能不能帮上道友忙。刘月本就难以维持清明，闻言只是摇摇头道：“谢过仙子了，此处不是说话的地方，我们先出去。”洛云一点头，两人加快速度向前方的萧逸风的人追去。而萧逸风几人这边突围也不是特别顺利，花海边缘就在眼前了，前方居然出现了2具强大的骷髅。这2具骷髅身上波动，竟然在金丹后期，想来生前应当是元婴期的修士，才能保存如此实力。萧逸风的火皇就是被其中一具骷髅一把抓在手里捏碎了，眼看前方就是花海边缘了，却遭遇到这强大的骷髅拦路，萧逸风心中一沉。墨水瑶和凌霄落在他旁边，也是神色凝重地看着眼前的2具骷髅。王老邪则是落在他们几个身后10几米处，在他们身后眼光微闪，不知在想些什么。不过来到此处，这里彼岸花的香味没有在花海中那么浓，几人倒是恢复了不少，勉强能维持清明。凌霄倒是恢复了不少，轻摇折扇，再没有在花海中的狼狈。他笑道：“不如我们3人一同联手，先杀一个，另外一个就交给金丹中期的王老前辈了，怎么样？”“哼哼哼，你们这些小年轻倒是挺会玩，我这老骨头哪能对付得了这金丹后期的骷髅？”王老邪道：“前辈只需要缠住他片刻，我们将另外一只骷髅击杀，便可过去帮你。而且后面的刘月道友和洛仙子应该很快会跟上，到时候这2只骷髅不就迎刃而解了吗？”凌霄笑道：“你说的有道理，但还是太危险了，不如我们等那2人上来了，再一同对付他们吧。”王老邪犹豫道：“王前辈，你想拖时间？这2个骷髅他们可不同意，而且应该还有其他金丹期的骷髅正在赶来，拖久了我们都得交代在这里。”萧逸风冷笑道。果然，萧逸风话音刚落，那2只骷髅便提着手中残破法器，向着他们几人杀来。萧逸风一手搂着苏妙琴，跟着凌霄墨水瑶2人向其中一具骷髅攻去。后方王老邪暗骂一声，迫不得已只能硬着头皮迎向剩下的那一具金丹后期的骷髅。萧逸风3人一起围攻这一具金丹期骷髅，但墨水瑶和凌霄2人极为纳闷。萧逸风看样子只想护住苏妙琴，只是出工不出力，在旁边偶尔象征性的展出几道剑气。墨水瑶和凌霄2人都心中暗骂这家伙，压力全在他们2人身上，却不知萧逸风是用尽全身的力气才能模仿出金丹期的攻击。他这个假货自然不可能像他们一样以正常的频率攻击，因此只能迫不得已，只能假装要保护苏妙琴，做出出工不出力的模样。不得不说，墨水瑶和凌霄2人作为碧焰城和缠绵阁的真传弟子，手上还是有几分道行的。萧逸风上一世与他们打交道多了，自然知道他们都实力不弱，且心智极高，与他们2人作为敌人自然是头疼，跟他们作为队友
还是颇为可靠的。两人手中2件法宝都是中品仙器，威力巨大，再加上萧逸风在旁边角度刁钻的攻击，三人竟然跟那金丹后期的骷髅斗得有来有回。倒是王老邪在那被那金丹后期骷髅追得大呼小叫，浮夸至极，不知道的人还以为他要落败了，但在三人看来，他明明就游刃有余，还偏偏做出如此模样。好在他们没有与骷髅缠斗多久，身后的传来破空声，却是洛云和刘月带着凌云老道终于赶到。两人见到场中情景呆了一下，刘月毫不犹豫地将手中的凌云老道往地上一扔，甩下一个防御阵法，避免他被其他骷髅攻击，而后就冲大呼小叫的王老邪那边的骷髅而去。毕竟王老邪叫的也太惨了。洛云则是向着萧逸风等人方向飞来，拨动瑶琴加入了战团，与萧逸风三人攻击那骷髅。2具骷髅情况一下子岌岌可危起来，他们张开大嘴，尖锐地叫唤起来。很快，附近的骷髅都向这边冲来，花海中升起的几道金丹期气息。萧逸风几人脸色微变，都知道时间紧迫，对方的支援也来了，再拖一会就要落入金丹期骷髅的围攻中了。不要再留手了！萧逸风大声道，惹得墨水瑶和凌霄2人一阵翻白眼，是谁在出工不出力呢？你哪来的脸说不要留手？萧逸风哪知道他们在想什么，顾不得心疼，他再次用了一张金丹期符箓，这次还是火属性的赤焰符。毕竟林子韵没想到他能这么快筑基，给他的都是筑基期符箓，这些符箓都是给苏妙琴的，自然是火属性符箓。有洛云、刘月2人的加入，再加上几人全力出手，这2具骷髅也只是有着金丹后期的波动，并不是真正的金丹后期，攻击手段单一。在身后几具骷髅即将来到之际，萧逸风几人迅速地解决了2具骷髅。墨水瑶抢在几人之前，将那骷髅残破的法宝收了起来，而刘月那边的法宝就被王老邪收起来。眼看几个骷髅就在身后了，萧逸风搂着苏妙琴，化作一道长虹，拔腿就跑，离开了这彼岸花海。正所谓死道友，不死贫道。其他几人暗骂一声，也顾不得形象了，仿佛拔腿就跑。一时之间，凌云老道被丢在原地。好在刘月这家伙果然还是比较讲义气，还不忘险而又险地将凌云老道给扛了出来。几人奋力跑出了花海，也不敢停留，又跑了一段，才发现后面追来的几具骷髅没有跟来。这几具骷髅见几人离开了彼岸花海，不知是有限制还是怎样，居然停留在了花海边缘，没有敢继续向前。几具骷髅像是失去了力量一样散落在地上。萧逸风突然明白了之前花海边缘的2具骷髅怎么来的了，估计也是追人来到此地的。不知道下一个来仙府的人千辛万苦闯到花海边，看见这几具骷髅会不会开心的想死呢？脱离了危险，倒让萧逸风几人松了一口气。要是他们追出来，少不了又是一番麻烦。萧逸风将怀里的苏妙琴唤醒，苏妙琴醒后迅速离开了萧逸风的怀抱，脸色微红，不过似乎情绪不高，也不知在想些什么。刘月也将凌云老道给叫醒，凌云老道醒后见到自己真的脱险，自然是对刘月感激不尽，看他样子恨不得拉刘月拜把子了。刘月却是摆了摆手，没多说什么，反而继续打量了四周。其余众人也细细打量周围，发现在彼岸花海边缘就是一条长长的河流，这河水宽阔异常，河面也是浓雾密布，根本就看不到河对面。不知道这河有多宽，河水呈血黄色，里面虫蛇满布，腥风扑面，恶臭扑鼻。而河流里面有无数冤魂正在哀嚎着，浮浮沉沉之间还能看到一些幽魂在河水里面流淌，一张张人脸就在河水里面，不时还有枯骨被河水冲出来，恐怖异常。这不会真的是传说中的忘川河吧？苏妙琴惊疑不定地问道。传言中忘川河倒是与这忘川河完全相符，河水是血黄色，虫蛇满布，还有无数冤魂。洛云也是惊疑地说道。管它是真是假，这河的对岸应当就是仙府所在了吧？王老邪笑道。谁知道那是仙府还是明殿呢？苏妙琴没好气道。他算对这个仙府毫无好感了。萧逸风自然知道这仙府不是这么简单的，只不过他现在闯出来的方位与他上一次所闯出来的方向有些不一致，他一时之间也分不清楚此时的定位。既然仙府应该就在对面，我们赶紧过河仙吧。自古财帛动人心，看见眼见仙府就在眼前，凌云老道不由有些激动。这忘川河可没这么好渡过，传言中忘川河不服任何事物，诸位不妨试一下。萧逸风好心提醒道。闻言几人一愣，王老邪倒是不信邪的拿出了一块金黄色木材。这块木材通体金黄，散发着碧绿的荧光，想来也不是凡木。王老邪将这木材用丝线绑住丢进河中，想试试能不能浮起来，没想到这木材却跟石头一般，瞬间沉入河底中。他正打算拉回来的时候，瞬间有无数冤魂争先恐后涌向那木材，如同食人鱼一般瞬间啃食殆尽，甚至还想顺着丝线上来，
吓得王老邪急忙连丝线也丢了进去。所有的幽魂都在河里面争抢着那丝线，甚至彼此撕咬了起来，一时间惨叫哀嚎不断。如此诡异的景象，倒是把几人都吓了一跳。这要是不知道，贸然下水，哪怕以自己等人的修为，又能抵挡得住多少幽魂的啃噬？苏妙琴和洛云两女都脸色微微发白，难以想象自己落入河内的场景。这河里面的东西当真恐怖，恐怕这河不是这么容易渡过了，不知道能不能凌空飞过呢？凌云老道开口道。萧一峰摇了摇头，轻声道：“真正忘川河上方是无法飞行的，强行飞渡忘川河只会沦为这些冤魂的口粮。”见所有人奇怪地看着自己，萧一峰道：“我也是道听途说，诸位若是不信，大可一试。”其他人闻言都无语，试试就试试，谁敢试？传言忘川河有奈何桥，不知道这里是不是也有呢？洛云开口道：“那不是还有孟婆汤？”苏妙琴眼睛一亮道：“有没有？我们顺着这河走上去就知道了。”刘烨开口道：“那就走吧。”凌霄笑道：“一行人和和睦睦的样子，但有几人心怀鬼胎，就不知道了。”一行人顺着河道往上走，河边腥风扑面，一点也不好闻，几人不由都皱起眉头。苏妙琴三个女子更是如此。这条忘川河也不知道多长，几人走了老长一段路，都没有走到尽头。好在在场的都是修仙中人，忍耐寂寞能力一流，倒也没人觉得枯燥。路上无聊，几人开始交流起这个仙府的情报来。这个仙府的主人真是喜欢装神弄鬼，黄泉路、彼岸花又是忘川河的，难道真打算照着地府来仿造一个地府？墨水瑶开口道：“谁知道呢？不过他的手段当真匪夷所思，这开辟空间让其自行运作的手段就已经让人叹为观止了。”凌霄赞叹道：“如此手段，渡劫期高手也不可能有，这仙府极有可能真的是仙人留下的。”洛云开口道：“嘿嘿，能让元婴期乃至大成期都陨落的仙府，自然不可能简单。”王老邪嘿嘿一笑道：“他这话倒让所有人都大吃一惊，没想到这仙府还有如此恐怖的事情。王道友，你这是道听途说的吧？大成期都陨落，如今这仙府据我所知，也就元婴期以下才能进入，怎么会有大成期陨落？”凌云不相信道：“如今确实元婴期以下才能进入了，不然怎么会轮到我们进入？这仙府玉佩会自动选择合适的人持有它。当年这仙府可是无数大成期都涌入的秘境。”见众人一副将信将疑的样子，他继续开口道：“就是因为那些大成期高手在里面大打出手，据说渡劫期都出手了，将仙府都打穿了，才会导致仙府如今只能容纳最高金丹期。”萧一峰知道王老邪说的是真的，因为他们无涯店的上一任店主就是悄无声息陨落在这里。那这里面的宝贝岂不是被抢干净了？苏妙琴问道。这样说倒也没错，不过那是对渡劫期大成期高手来说，对我们这等修为乃至合体期，这仙府还是相当有诱惑力的。这位问天宗的仙子不知道。王老邪愣了一下，疑惑看向苏妙琴：“我师兄妹二人只是出来游历，误入此地罢了。”萧一峰淡淡开口道：“这仙府内宝贝虽然所剩不多，不过传言最大的宝贝天命之书还留在里面，只是不知道是真是假。哪怕无法得到，在仙府里面还有陨落的高手的法宝兵器，对我们来说也是机缘一件。”凌云老道乐呵呵道：“天命之书，那是什么？”刘月疑惑问道。传言天命之书就是这轮回仙府最大的造化，能改动人的天命，不过应该早被取走了，秘而不宣罢了，哪里轮得到我们？墨水摇摇头道。萧一峰却知道这天命之书的确还在这仙府之内，上一世自己就失之交臂，这一次一定要拿到手，只是他也不知道这天命之书的获得办法。咦，前面又有一块碑案。苏妙琴又第一时间看到了远方的石碑，萧一峰不由纳闷，这丫头什么眼力？几人精神一振，加快脚步，走到那河边的大石前面。这块石头跟萧一峰收起来的石头一样，只是更加大块，上面写着忘川河三个血字，旁边还写着一行小字：忘川河飞鸟难渡。鸡还以为到了下一个地方，谁知道只是一个路标，不由有些失望。走吧，继续往前走，应该很快就能到下一个地方了。刘烨对此没有丝毫留恋，继续大步往前走。萧一峰则走到大石前，手掌伸出按在那漆黑大石头上，将这石头给收入储物戒中，倒是引起了几人的注意。无尘道友，你这是？莫不是这石头还是什么宝物不成？凌云老道疑惑道，他心中不禁有点后悔，莫不是真是什么宝物，只是留个纪念罢了。萧一峰笑了笑，自然不可能跟他说实话。见萧一峰没有拿出来的意思，凌云只能讪讪不说话，打定主意下一个石头，不论如何也要抢过来再说。此刻远在千里之外的问天宗无涯殿内，早晨时分，林子韵处理完手上事务，
照例往店里的千灯殿走去。这是苏妙琴二人下山后他形成的习惯，每日到千灯殿处看一下苏妙琴和萧逸峰两人留下的魂灯，确定他们二人的安危。想到他们两个，林子韵就不由头疼。本来特地安排林虚暗中跟着他们保护，谁知道竟然被他们忽悠林虚回来，自己趁机跑了。晴儿也就算了，胡闹惯了，萧逸峰一向做事稳妥，怎么也如此胡闹。为了此事，他没少被苏千亿抱怨。摇了摇头，打开千灯殿大门，里面是明晃晃的上千盏灯火，但林子韵却一下子愣住了。只见当中的灯台上30多盏灯火里面，有2盏灯火暗淡无光，几乎快熄灭，正是萧逸峰和苏妙琴二人的魂灯。而魂灯出现如此情况，只能说明他们两个情况异常危险，命在旦夕。林子韵当场吓得脸色发白，愣在原地许久，只记得一股寒意涌上脑内。他转身慌慌张张去找来苏千亿。苏千亿听了以后，化作长虹进入千灯殿，看过以后两人魂灯后，他拿起魂灯施展法术，想要定位他们两个的位置。然而术法得出的结论却是这两个家伙不在3界之内，不在5行之中。这可把他一直镇定的他也给吓坏了。他脸色难看，当即召集所有的徒弟，将事情告知了众人，想安排弟子去查探两人行踪。灵虚老道听了两人魂灯暗淡以后，踉踉跄跄走了出来，直接跪了下去。他重重地向苏千亿二人磕了头，跪伏在地上不肯起来，嘴里一直说道：“都是弟子之错，没有看好晴儿师妹和一峰师弟，弟子该死。”此刻他心中无比自责，若不是自己被这两人给使计甩开，又怎么会导致这两人如今下落不明，乃至用魂灯都无法定位行踪？林虚，你先起来再说，此事不怪你，都怪这两个小家伙太过调皮。我也有错。林子韵用法力将他扶起，劝慰道。不过林虚老道还是老泪纵横，心中也无比自责。苏千亿脸色沉如水，不知道在想些什么。此事都怪我，要不是我答应了，让晴儿跟着小峰下山，可能就不会出现如此情况。如今女儿和小弟子陷入危机之中，林子韵眼中也泪眼朦胧。见到娇妻如此模样，苏千亿心中一软，急忙安慰道：“没事的，他们的魂灯不是还亮着吗？只要找到他们所在，我就能去救他们。哪怕我一个人不行，大不了我去求宗主师兄，我问天宗9大大成7出手，天下还有救不了的人？不在3界之内，不在5行之中，这到底是在什么地方？他们会不会是进入到了哪一个秘境之中？这个情况我好像见过。”向天歌虽然也心中担心，但却敏锐地提出来问题所在。对，这种情况我也有种熟悉的感觉。灵虚喃喃地说道。听他们这一提醒，苏千亿夫妇俩对视一眼，同时开口道：“清虚师尊。”清虚真人。夫妻俩人同时想到，这不就是当年无涯殿清虚真人失踪时候的情况吗？想到如此，林子韵的俏脸刹那间就变白了。当年的清虚真人也是如此莫名其妙的就在闭关的地方失踪，而后便音信全无，魂灯暗淡。又过了半月，魂灯就熄灭了。此事一直是问天宗的未解之谜之一。苏千亿急忙握住林子韵的手，安抚道：“没事的，这不一定就是当年的情况。”林子韵微微点了点头，只是脸上担忧丝毫不减。苏千亿当机立断，安排门下弟子下山去寻找两人的踪迹，看看他们最后是在哪里失踪的。而他们夫妻俩则因为事务缠身，无法下山，只能着急的在山上苦等。林子韵更是一步步离的守在那2盏魂灯前面，心中满是担忧。一行人继续往前走，走了好一会儿，这回终于又看到了一个巨大的石头。走近一看，这块石头跟之前的石头不一样，这是一块青色的巨石，上面书写着4个大字：早登彼岸。这4个大字鲜红如血，仿佛刚刚血就一样，鲜血要渗下来一般，让人看着毛骨悚然。这就是3生石吗？洛云开口说道。可是这上面写着的是早登彼岸啊，怎么就是3生石呢？苏妙琴开口道。这位仙子有所不知，3生石上面刻的字并不是3生石，而是早登彼岸这4字。传言3生石能照应人的前世、今生和来世。洛云开口解释道。苏妙琴定眼一看，果然也在右下角发现了一行小字：今生的果，宿命轮回，缘起缘灭，3生石都在这里了，看来奈何桥离这里不远了。凌霄收起折扇笑道。就在萧逸峰正打算往前走一步查看时，一旁的凌云老道看见了，急忙突然往前面向大石头跑去。凌云老道速度极快，一边跑在最前面，嘴里一边笑道：“无尘道友，这块石头可不能再让给你了。”“不可，快回来！”萧逸峰脸色微变，想要拉住他，却不料凌云老道以为他要来抢他的宝贝，3步并作2步冲到石头旁边，一掌按了上去。“无尘道友，可不要想着抢我的！”凌云老道大声笑道，而后他的表情突然变得恐惧了起来。这是怎么一回事？为什么我的精血在被抽走？我的神石、精气神都被抽走了？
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救我！在众人眼里，凌云老道突然之间变得干枯了起来，以肉眼可见的速度，血液被这所谓的三生石抽走，而后他一动不动的在原地。无尘道友，这是怎么一回事？刘烨开口问道。三生石能映照三生，他这自然是在映照三生中经历他的三生三世。如果他能够通过三生石的考验，这些精气神自然会3倍返还于他，并且三生的神识集于一身。萧逸风冷声道：“还有这等好事？想必这当中一定有危险吧？”凌霄疑问道：“若是无法从三生石上下来，他将分不清楚自己到底是谁，搞不清楚到底什么是前世，什么是今生，最大的可能就是道心崩溃了。若不是心智坚定的人，轻易尝试这三生石只会死得更快。”萧逸风摇了摇头道。很快，三生石上面开始飞快地投影出凌云的前世今生，这画面飞速一般的闪过，几人只捕捉到几幅画面。可以看出，凌云老道的所谓的上一世过得十分凄凉，是一个秀才，终身郁郁不得志。而投到他的今生时，则迅速闪过了他的前半生。看得出凌云老道前半生过得颇为凄凉，妻离子散才换得加入星门的机会，相当于在众人面前揭露了过去。将来的画面只是一闪而过，而最后一个画面却是他在这忘川河中沉入河底的画面。凌云的来生则是投生成了一个女子，由于相貌丑陋，嫁给夫家以后饱受欺凌，好不容易碰到了孩子，却又早早夭折，一生无比凄苦。萧逸风都无意吐槽了，这三生石是故意的吧？经历这么三生，对凌云来说一点也没有好处。三生闪过完毕，开始有血气往凌云老道身上返回，却不足以他之前的1/3。只见他重重的吐出一口鲜血，三生石上的4个血字居然融化了，化作8个大字：蝼蚁争命，徒劳一世。哈哈哈哈！看见8个大字，凌云老道踉踉跄跄的往回跌坐在地上，整个人苍老了数十岁，嘴里发出凄凉的惨笑声。凌云道友，你没有事吧？刘烨急忙上前扶起他，怪不得别人都是我自己贪念作祟。凌云老道摇摇头，苦笑道。萧逸风见他如此神态，知道他的心境已经毁了，这辈子恐怕大道无望。他摇摇头，叹了一口气。这个三生石上面的东西是真的吗？苏妙琴开口问道。你若信它为真，那就是真；你若不信，那他就是给你虚构了一个虚假的三生。只要你能接受并熬过这三生，就可以获得3倍的精气神反馈，只是一场赌博罢了。萧逸风沉声道。这个世间就是这样，不管是修仙与否，一切都是公平的交换，想要获得就得要有付出，哪有什么真正的以小博大。剩下的几人一时之间都陷入了沉默。三生石的回报很诱人，但失败的惩罚也很大，而且这个回报是真是假还是个未知数。只是萧逸风的一面之词，一时之间没有人再敢上前，所有人都在原地沉思着。这三生石倒颇有意思，奴家倒想试一试。第一个站出来再次尝试的居然是墨水瑶。只见轻移莲步，慢慢走到三生石前，伸出一只如玉般的玉手，轻轻地放在三生石上面。所有人都屏气凝神地看着他，萧逸风也不例外。他想看一看墨水瑶的全盛今生前世今生是不是跟自己上一辈子所看到的一样。墨水瑶俏脸上露出痛苦的神色，全身的精气神都被三生石所吸走，无力地靠在三生石上面。他的前世画面很快就闪过，既然吃力地捕捉下几次的画面，拼凑出了他的前世。前世的墨水瑶乃是一个王公贵族的嫡女，因为家族联姻而嫁入皇室，凭借着自己的手段，一步一步地走向人生巅峰，最后成为一代女皇。她拥有了一切，但却也牺牲了自己的一切。而墨水瑶的前半生很简单，就是在缠绵阁与人勾心斗角。一开始她也饱受欺凌，只是后来经过爱护自己的师姐死亡后，才性情大变，开始不择手段起来。今生则往后走，萧逸风几人只捕捉到他成为了合体期高手，后面的画面闪过太快，几人甚至还在其中捕捉到了他与萧逸风一同在高楼楼顶之上共饮的画面。其他几人看向萧逸风的目光不由变得有些怪异，苏妙琴也古怪地看着萧逸风。萧逸风脸色不变，却知道这所谓的三生石投影出来的不过是未来的一角，上一世他没有去凑这个三生石的热闹。不过画面中发生的事情，上一世倒是确实发生过。画面一转来到他的来世，来世的他却凄凉无比，柔弱可怜，因为美貌沦为各种人的玩物。与前世的逆袭不一样，这一次的他从头吃苦到尾，一生就是一个悲剧。墨水瑶的脸色不由变得有些挣扎起来，但很快便变回平静。萧逸风知道墨水瑶通过了考验，果然很快，数倍返还回来的精气神灌入墨水瑶体内，三生石上的4个血字融化，化作8个大字：心智坚定，天纵之姿。
墨水瑶重新睁开眼睛时，两眼神光难以掩饰，他竟然从金丹2层一步登天，迈入了金丹5层，成为了金丹中期。他露出发自内心的笑容，刹那间犹如百花齐放，让众人都为之失神。他古怪地看了萧逸风一眼，走回到人群之中，引得苏妙琴多看了他几眼，又不停在他和萧逸风之间看来看去，小眼神古怪，不知道在想什么。王老前辈不上去一试吗？凌霄笑着问道。王老邪嘿嘿一笑道：“我就不去凑这热闹了，我这老胳膊老腿的。倒是凌霄道友为什么不上去一试？”凌霄眼色微闪，不知在想些什么。刘烨道友，你对这3生石可有兴趣？洛云开口问道。刘烨摇了摇头，沉声道：“外物得来的功力，终究只是不如自己修来的。我还年轻，终究还是想自己修炼，不需要这些外物。”闻言，萧逸风冷笑一声，对苏妙琴说道：“妙琴，你在此等我一会儿。”说完，大步踏向前，走到这3生石前。他这举动引起了所有人的关注，苏妙琴更是捏了把冷汗，不明白一向稳健的萧逸风为何会做出如此举动。墨水瑶美目则紧紧跟着萧逸风，想看看他的前世今生是否与自己有关。萧逸风做出如此举动，自然是有一定的把握的。以他两世为人的心境之间，若是都无法度过这3生石，还不如买块豆腐撞死算了。在他看来，这3生石不过是给自己送养料罢了。他有把握，若是自己的精气神能以3倍返还，以自己3教同修的修为，在这仙府绝对与之前不一样，起码会有一定的自保能力。至于刘烨所说的什么外物修炼，萧逸风是嗤之以鼻，他向来只信奉实力，以自己目前3种功法同时过滤下，还能存留下来的都是再精纯不过的修为，根本不存在什么根基不稳的问题。他一把手按上3生石上面，只感觉上面传来了一股恐怖的吸力，瞬间将他全身精气神往石头里面吸去。而他所经历的前世，却不是他自以为的前世，而是他上一辈子所经历的事情。从他开始在村里面出生为起，一直到村庄被毁，他被柳寒烟所救败，入问天宗，而后就是被迫背上杀师骂名，叛逃天下，加入星辰圣殿，大杀四方，前后经历了3次正邪大战，最后却在退隐后死在了昔日恋人手上。萧逸风相当于重温了一遍上一辈子的事情，但当记忆来到了与林青岩相拥的最后一刻，却卡在了此处，停留在了最后与林青岩相拥的画面，仿佛被什么神秘的力量干扰了一般。外面的人只看到了萧逸风的前世画面闪过，看见他拜入问天宗，一个个不由脸色古怪。不是说是前世吗？怎么放的是今生的画面？画面飞快闪过，比其他人都快，众人只看到了比较清晰的一幅画面。这时，萧逸风手持一把黑色长剑，他身穿黑金色长袍，脸色冷峻，身后跟着一个一身红裙的绝色女子，两人在一处修仙的战场中大杀四方，而最后却停留在了一个画面中，一动不动。四周一副末日般景象，萧逸风抱着林青岩在巨大的石门前，那石门模糊不清，无数锁链缠绕着两人。画面中的萧逸风抬起头望向外面，他的眼神冷冽无比，仿佛能穿过这厚厚的3生石看向众人。随后他诡异一笑，整个3生石居然震动了起来，3生石上的写字再次浮现出来，仿佛是对萧逸风的一生下了判决：逆天改命之人，有今生无来世。几个血字浮现完，3生石裂开一条巨大的裂缝，3生石竟然无法继续运转下去。迫于无奈，数倍于萧逸风的精气瞬间返还回去，比之前的10倍还有多，想来也是无法运转做出的补偿。但是如此磅礴的灵力和精气罐，萧逸风也只是从筑基6层涨到了筑基9层，可见萧逸风所需要的灵力是多么的庞大。连续突破的这一瞬间，萧逸风原来一直运转着的遮掩气息的法诀稍有些波动，泄露了他几分本来的修为气息。这个波动相当的弱，外面的几人都没有察觉得到，只有王老邪轻咦一声，脸色微变。很快，萧逸风便睁开眼睛，愣愣地看着眼前的3生石。他没想到3生石居然也无法继续往后推，看来自己上一世死前所遭遇的巨门恐怕来历不得了。这巨门居然还能操纵着里面的自己，将3生石都给击裂，如此诡异的能量，简直匪夷所思。看见苏妙琴关怀的眼神，他加快脚步走回人群之中，冲苏妙琴笑了笑道：“没事的。”却不料苏妙琴一脸黯然，看了萧逸风一眼，既然下定决心一般，大步迈向前去。他竟然也要去触碰这3生石，萧逸风大吃一惊，想要将他拉住。苏妙琴回头看了萧逸风一眼，缓缓摇头道：“我不喜欢被你保护的感觉，这会让我感觉自己很没用，我不想成为拖累。”萧逸风抬起的手又放了下去，苏妙琴走到3生石前，一把按下去，把萧逸风看得亡魂直冒，比自己渡这3生石还要紧张。却只见上面出现了一个诡异的画面，众人迅速地捕捉了以下画面，却发现苏妙琴的前世压根就不是人类，那是一头巨大的火鸟，
状若凤凰，却又与凤凰不一样。这只巨大的火鸟一生相当简单，画面异常枯燥，它一直在追求着极致的力量，除了修炼就是修炼。随着它越来越强大，性情乖戾的它开始去吞噬不同的同类，以求进化成为真正的凤凰。众人只看到那巨大的不死鸟展开双翅，飞过天际的时候，随便落下的一撮羽毛都能灼烧着地上一片荒芜。但终究离最后的一步有着巨大的差距，最终他竟然去挑战真正的凤凰，想要吞噬凤凰而成为真正的百鸟之皇。他与凤凰大战了3天3夜，最终还是落败了。但他已经跟真正的凤凰异常相似，竟然得以保留了一缕神魂，重新转世投胎。萧逸风几人看得目瞪口呆，这也太他妈扯了！这还是第一次看见前世是不是人的。那恐怖的不死鸟，从画面中展示出来的力量来看，绝对不在渡劫期之下。几人看向苏妙琴的眼光都不禁有点怪异，这个骄傲却听话的小姑娘，怎么看也不像是那头恐怖的不死鸟啊！很快就来到了她的今生，迅速的走完了她的10岁之前的岁月。萧逸风有些紧张，因为很快自己就要进入到画面之中了，会不会被他们发现不对劲？但画面却停留在了萧逸风拜师前的那一刻，突然又停止下来了。这三生石仿佛也摆烂了一样，磅礴的精气开始反馈给苏妙琴，不过这精气神却没有萧逸风的那么多，只是在半空之中凝聚出了一滴充满恐怖气息的金色血液，滴入苏妙琴额头上。苏妙琴身上腾起重重烈焰，三生石浮现出一行字来：不死黄鸟，与逆天之人牵扯过深，未来不可测。而后三生石上又开始裂出一道缝，三生石仿佛气急败坏一般将苏妙琴推开，身上浮现出一层厚厚的血幕，将自己笼罩住，仿佛一点也不想再跟他们接触一样。萧逸风急忙上前将苏妙琴给抱在怀中，眼看他身上的烈焰越来越恐怖，萧逸风一指按在他的额头之上，帮他将那滴恐怖的血液给压制下来。其余几人不禁眼冒金光，那一滴血液一看就是他前世的不死鸟的本源血液，有着这一滴原血，能够源源不断的制造出不死鸟的精血。假以时日，倘若那不死鸟重生也不无可能。如今这滴原血还没被炼化，还有被抢夺的可能。几人不禁都有几分眼热，特别是凌云老道，他本源受损，正急需着这等神物，若是有这原血补充，别说之前的亏损，大道也并非无望。感受到几人贪婪的目光，萧逸风冷哼一声，冷声道：这原血与我师妹本是同源，你们不一定吸收得了，诸位还是克制一下自己的贪欲，否则别怪我手下无情。几人这才将目光移开，只不过眼神闪动，不知在打什么主意。萧逸风担心苏妙琴这样吸收这些灵力会导致根基不稳，主动伸手按在他背后，引导他将多余的驳杂灵力导出去，磅礴的灵气从他身上泄露出去。萧逸风这等手段让几人眼睛一亮，对萧逸风不由重新评估了起来。苏妙琴身上的气息彻底稳定下来，如此磅礴的气息居然也只让他达到了筑基7层。苏妙琴缓缓睁开眼睛，他眼中金黄色的光华一晃而过，眼中尽是暴虐的眼神。萧逸风不由担心他是不是被前世经历所影响。好在他看见萧逸风的一瞬间就变回了正常，他虽然在炼化精气中，却并非对外界一无所知，不由有些担忧地问道：我是不是又闯祸了？萧逸风摸了摸他脑袋笑道：哪有的事，你这是得到了天大的机缘，是好事。他这一动作引起苏妙琴的不满，撅起了嘴。不过他还是为了自己修为达到了筑基7层而开心，这样起码自己不是一个拖累了。这三生石怎么无法靠近了？凌霄大为纳闷道。连续几人都通过了考验，苏妙琴离开后，他也想要上前，却被三生石外笼罩着的血色屏障拒之门外。见状，刘月也走上前摸了摸那血色屏障，却也是无法透过。这三生石估计是被无尘道友和这位仙子给吓到了，不想再接触我们这群人了。洛云脸色古怪说道，他一副想笑又不敢笑的样子。错失机缘的凌霄不由有些懊恼，都怪自己犹豫了一会儿，结果被这两个混蛋捣蛋了之后，这三生石直接自闭了。这两个都什么怪物来的？两位道友都来历不凡，逆天之人，不死黄鸟转世，想来这一生定是不凡。王老邪意有所指的说道，这虚假的三生石你们也相信？如果他是真正的三生石，又岂会被我们给弄裂呢？萧逸风察觉到他话语中的恶意，冷声道。既然无法使用三生石，一行人心怀鬼胎的继续往前走，萧逸风则暗暗扣着几张符箓，传音让苏妙琴小心一点。大概走了半个时辰，几人发现了一条长长的队伍，都是一个个幽魂，他们通体透明，神色麻木。幽魂们排着长队，缓慢向前移动，装神弄鬼，看来前方应该就是所谓的奈何桥了。走，我们跟着过去。王老邪笑道。我倒要看看是不是真有孟婆。墨水瑶娇笑道，他修为大涨，
此刻充满底气。哪怕见识到了三生石黄泉路，众人依旧不相信这就是所谓的阴曹地府。顺着这一群幽魂，众人又走了半个时辰，终于来到了所谓的奈何桥边。只见这奈何桥造型古朴，通体黝黑，长达数百丈。桥分3层，上层红色，中层则是玄黄，最下层乃黑色，愈下层愈窄愈加凶险无比。桥下则是阴风怒号的忘川河，无数恶鬼聚集在桥下哀嚎。奈何桥两侧的白骨堆积如山，阴风阵阵，惨叫声阵阵，不绝于耳。看着阴森恐怖，令人闻风丧胆。而奈何桥之上却飘着一股浓重的血腥味道，桥头立着一座黑色石碑，上面刻画着3个字奈何桥。石碑右下角还写着什么，但是距离太远看不清。桥头站着一个白衣女子，一身白衣似雪，一头青丝如瀑布般倾泻而下，面上罩着一层薄纱，让人难以看清其容貌。女子飘渺若仙，手中提着一盏青灯，静静地立于此处，脸上带着悲悯之色。而奈何桥上的众鬼魂却全都对这个白衣女子毕恭毕敬。奈何桥上已经排满了长长的队伍，无数幽魂正有序地排队喝下女子递过的碗，而后走过奈何桥。终于看见人，几人精神一振，却又有些诧异，没想到还真有所谓的孟婆吗？这仙府模仿的还挺到位的。几人走进桥头，才发现石碑上刻着的3行小字写的是生实行善行上层，善恶间半行中层，行恶的人行下层。凌云老道对着石头多看了几眼，却不敢再多动心思，毕竟一朝被蛇咬，10年怕井绳。见几人到来，那女子转身看向他们，笑道：“几位也是要过这奈何桥之人吗？这位仙子可是孟婆？”凌霄见到美女，当仁不让，上前笑着问道：“几位若是觉得我是孟婆，那我就是了。这只不过是一个称号罢了。不过，我的确是此桥的执掌者。”女子悠悠道：“不知我们需要怎样才能通过此桥呢？”洛云开口道：“过奈何桥头，一去不回头。诸位想要过奈何桥，就要喝我手中的孟婆汤。”孟婆笑道：“喝下这孟婆汤，是否和传说中的一样？一喝便忘前世今生，会失去一切前世记忆？”墨水摇疑问道：“这是自然。诸位若是不可以喝下这孟婆汤，还有一个选择，那便是跃入这忘川河中，等待100年即可通过此桥。”白衣孟婆指了指奈何桥下的忘川，众人自然不可能去喝这所谓的孟婆汤，谁知道是什么效果，更不可能去跳入这恐怖的忘川河中。几人对视一眼，不由生出了强渡这奈何桥的想法。只是这孟婆修为看不透，仿佛是个凡人一般，但又处处透着诡异。他手中提着的那盏青灯，更是让人看着就感觉威力不小。哼，装神弄鬼，我若是不想要听你的，选择强渡这奈何桥呢？刘月开口道：“你尽管可以一试。”孟婆也丝毫不恼。刘月与其他几人对视一眼，都看出了对方的想法，一点头。萧逸风也微微点头。几人同时动身，闪电般向那孟婆桥掠去。苏妙琴正想动身，却被萧逸风一把拉住。萧逸风朝他缓缓摇了摇头。一同没有动身的还有墨水瑶，他早就留意到了萧逸风完全没有动手的意思。萧逸风自从入到这仙府中，仿佛事事先知一般，他没有动身的想法，墨水瑶心思通透，料到其中有诈，因此不由也留了下来。墨仙子为何不与他们一同前去，一闯这奈何桥？萧逸风问道。无尘道友不也还是一样，稳坐钓鱼台。墨水瑶似笑非笑的看了萧逸风一眼。那边几人迅速踏上了奈何桥上，却被瞬间出现在眼前的孟婆吓了一跳。只见那白衣孟婆手中青灯一挥，一股磅礴的青芒向几人袭来。刘月手中金刀一挥，斩向青芒。洛云手中瑶琴也轻轻一拨，画出一道道劲气向那青芒斩去。其他人各显神通，但那青芒却仿佛磐石一般，毫不受影响，依旧向几人斩来。几人被迫往后一跃，躲过这恐怖的一击。只见孟婆站在桥头，高举手上的青灯，她脚下的奈何桥震动起来，和奈何桥下方的河水奔腾起来。2条巨大的古龙一左一右破水而出。这2条巨大的古龙由无数的骷髅组成，庞大无比，身上是奔腾不断的忘川桥水。这2条古龙都散发出了元婴期以上的波动，而白衣孟婆身上的气息也越来越盛，仿佛在她踏上桥头的那一刻开始，她就与整座奈何桥连成了一体。一股古朴莽荒的气息从她身上传出。若是诸位不喝这孟婆汤，请恕我无法放你们过去。诸位若是想要强闯，便需要问过我同不同意了。白衣孟婆好整以暇地说道。闯桥的几人面面相觑，就这2条巨大的古龙就已经不是他们可以奈何的，更何况这奈何桥上的孟婆修为更是不知达到了什么境界。就当几人面面相觑，进退两难不知所措的时候，孟婆突然脸色微变，怒道：“好胆！
他却是突然飘飞而去，向萧逸风等人所在飞去。几人回过头看去，却看见萧逸风正伸出一只手按在那奈何桥前的石碑上。见孟婆飞来，他双手用力将那石碑拔起，而后拉着苏妙琴往另外方向奔跑而去。几人哪里还不知道自己被萧逸风给利用了，纷纷咬牙切齿。刘烨见那孟婆离开，想要趁孟婆不再强渡着奈何桥，却被其中一条古龙吐出带着黄泉水的气息给逼了回来。走，这小子肯定知道怎么渡过这忘川河的方法。王老邪大喝一声，紧跟着萧逸风而去。萧逸风一手拉着苏妙琴飞速低空飞行，苏妙琴一脸懵逼的被他拉着，而旁边则是一直紧紧跟着他们的墨水瑶，后面则是怒气冲冲的那孟婆，在后面就是刘烨他们一行紧紧吊萧逸风。这石碑到底是什么东西？我们抢来有什么用？苏妙琴一脸懵地问道。萧逸风将手中拿到的石碑递给他，让他拿在手里，交代道：这石碑有古怪，你滴血认主，将你的神识留下一部分在里面。苏妙琴相信萧逸风不会害他，当即咬破指头，然后涂在那石碑之上，而后将神识沉浸入内。石碑果然发出一阵红色的亮光，苏妙琴感觉自己与这石碑建立的一丝联系，他身上浮现出一股阴冷死寂的气息，就跟着仙府的气息近似。自从进入这仙府以后，一直压制在他们身上的那股气息突然消失了，他仿佛得到了这仙府的认可一般。最诡异的是，他的神识居然可以外放了，虽然外放的距离不远。萧逸风也将自己拿到的忘川河碑拿了出来，飞速滴血认主，他身上也显现出了这地府的阴冷死寂气息。失去了部分压制以后，萧逸风的速度突然暴增，一下子将墨水摇甩在身后。而他们的这一连串举动也被旁边的墨水遥看在眼里，他眼中寒芒一闪，这石碑果然有古怪。他岂容他们两个如此轻易的跑掉，一咬银牙，施展出了秘术，也瞬间速度暴增。他们速度虽然很快，但又哪比得上那孟婆呢？那孟婆化作一道青红，直接向萧逸风飞来，眼看就要抓住萧逸风，眼看萧逸风就要落在他手里，但萧逸风却不慌不忙，他回过身，从怀里面掏出大量的符咒丢了出去，大喝道：看我黄泉镇鬼符！他气势十足，身上浮起一股恐怖的杀气，仿佛有斩杀魂魄的功效。孟婆心中警铃大声，突然感觉到仿佛遇到了天敌一般，萧逸风身上仿佛有东西能够克制他一样，将孟婆吓了一跳，愣了一下。谁知道这些都只是些筑基期的符咒，一下子仿佛放烟花一样炸裂开来。就耽误的这一瞬间，萧逸风张口吐出一口鲜血，涂在了仙剑之上，用出了燃烧精血的秘术。顾不得暴露斩仙，让斩仙剑灵依附在他手中的落红手上，他手中落红化作一道血影，带着他和苏妙琴瞬间离去。失去了仙府的压制，又用上了血遁秘术，他速度极快，一下子就一闪即逝，瞬间消失在远处，气得孟婆牙痒痒。但他却无法继续追出去了，因为萧逸风已经出了他的地界，而且萧逸风刚才身上升起的那股气息不是假的，而是真的，让他有种毛骨悚然的感觉。他却不知道那是专门斩杀魂体的斩仙的气息。萧逸风知道出了孟婆的地界，自从进入这仙府以来，第一次将小兵放出。小兵咆哮一声，化作本体，萧逸风拉着苏妙琴落在他头上，不用萧逸风催促，小兵便离地半尺飞速离去。不过小兵明显是被这仙符给压制着，速度无法太快，只是凭借着妖兽的强大身体强行往前面飞速飞去而已。萧逸风将他放出来，也只是为了争取时间来恢复一下体内的消耗。刚才他使用燃烧精血的秘术实在消耗太大，在这仙府中离地飞行都是极耗灵力的一件事，更何况爆发出如此恐怖的速度。后面紧跟着他们的墨水瑶也气得牙痒痒，人家有坐骑骑着飞，而自己却只能用秘术消耗灵力紧追着。墨水瑶决定回去以后自己一定也要去找一头灵兽，不过他所用的秘术并非燃烧精血的秘术，虽然速度慢一些，却消耗不会像萧逸风那般大，倒也还能远远吊着萧逸风他们。他们又飞了半个时辰，萧逸风稍微恢复了一点。小风，你没事吧？你怎么可以用出燃烧精血的秘术呢？苏妙琴见他脸色煞白，心疼地问道。没事的，我也只是用了一瞬间，消耗并不大。萧逸风摇摇头，表示自己没什么事。我们现在去哪里？苏妙琴问道。忘川河之上还有一处名叫黄泉渡，在那里我们可以找到过河的方法。萧逸风说道。两人又飞了一会，就来到了他想到的地方。只见前方是一个荒凉的码头，码头上还有几艘小渡船在那里。这船也不知道是什么材料制作而成，竟然可以在这不负任何事物的忘川之上漂浮着。每个小船船头之上挂着一盏青灯，倒与那孟婆所持的青灯有几分相似。船尾站着一个个身穿黑袍的人，手持着竹篙，一个个阴森诡异，
全身死气沉沉的。码头上还有着一个石碑，上面刻着鲜红的黄泉渡3个字。来到此处，萧逸风迅速收起小兵，让消耗极大的小兵进入体内休息。他正打算收起那黄泉渡石碑时，突然一道凌厉的剑气斩来，却是墨水瑶也追到了。墨水瑶迅速落到萧逸风前面不远处，手持着的短笔。他俏脸煞白，看样子消耗颇大，此刻正一脸不善地看着萧逸风。无尘道友既然已经拿到2块石碑，这一块让给奴家可好？墨水瑶嘴上说的客气，但脸上却面若寒霜。既然墨仙子有兴趣，那这块石碑便留给墨仙子。萧逸风不想与他争执，更何况他也不是墨水瑶的对手。如今时间紧迫，他是一点也不想再跟这几人混在一块。这几人对苏妙琴的元血起了兴趣，他迅速拉着苏妙琴走到渡口，跳上了一艘船，沉声说道：“船家，我要渡河。”迅速开船。那全身笼罩在黑袍之内的船家闻言，抬头看了他和苏妙琴一眼，仿佛是在确认身份一般。过了一会，那黑袍人点了点头，嘶哑的开口说道：“2位既然持有轮回杯，自然可以免费搭乘一次。坐稳了。”说完，他缓缓解开船上的绳索，竹篙轻轻一撑在水上，小船便离岸而去。无尘小儿，给老夫站住，将那石碑给我留下！一声暴喝传来，却是王老邪等人追来了。也不知他们用了何等方法，竟然也如此之快追上了3人。墨水瑶见状，有样学样，将鲜血涂在石碑之上，迅速飞上了其中一艘小船之上，对那黑袍的船夫说道：“快开船，哪里走，给老夫留下！”2道飞钩迅速飞来，墨水瑶没办法，只好横起手上短笔，硬挡了一击。他闷哼一声，好在此时船夫缓缓将船只给撑离岸边，船只一离岸，其他人不敢再将手中法宝飞到了忘川河之上攻击。毕竟这忘川河可是能够将一切飞过的事物给拖入水中，啃食殆尽，如此风险谁也不敢冒。几人迅速落到码头边，看见2艘小船驶离岸边，纷纷跳上剩下的小船，大喊开船。却不想这些船夫一个个抬头看向他们，纷纷开口说道：“外来人没有持有轮回杯，渡这忘川河需要支付船费，是否同意？”“开船，开船，快给老子开船！老子有的是钱，你要什么我都给你。”王老邪急道。闻言，那船夫缓缓将船驶离岸边。凌云老道闻言也有样学样，让船夫开船离岸。刘月正想开口，却被站在他旁边的洛云阻止了。洛云开口道：“请问船夫，这船费是用什么支付呢？人的7情6欲3魂7魄之一，或者你最真实的记忆都可。”船夫嘶哑开口道。闻言，几人脸色都一变。驶离了岸边的王老邪和凌云更是脸色大变。凌霄沉吟片刻，还是踏上了这渡船，开口道：“走吧。”虽然条件苛刻，但是为了过河，几人还是纷纷踏上了这船。只是他们一个个眼眸闪动，不知道在想什么。小船悠悠开往河中间，萧逸风他们的船没有任何停留，他们的小船却突然停了下来。船夫机械似的开口道：“请支付船费，过了河再给不行吗？”王老邪不耐烦道：“不行。”船夫摇头：“若我不给呢？”王老邪沉声道：“不给，船就不会继续往前开。”船夫还是这般沉静。王老邪正欲动手胁迫船夫继续往前开，却听到愤怒的声音从另一个方向传来：“老道已经失去了大道的可能，还要丧失魂魄或者7情6欲，那我活着还有什么意思？”却是凌云老道状若疯狂的怒吼道，可见他的心态已经彻底崩溃了。“请支付船费。”船夫还是机械式的重复着：“你给老夫去死！”凌云老道却突然目露凶光，手中拂尘往那船夫一卷，啪的一声，那船夫的身体从中间被截成2段，跌在船上。装神弄鬼的东西，哈哈哈哈哈！没了你，我一样能过这忘川河。凌云老道狂笑起来，却不料那船夫断成2截的苍白脸上居然浮现出笑意来，笑道：“谢谢道友替我解脱，道友就接替我成为这新的忘川河摆渡人吧。”随后他化作飞灰，而他身上的黑袍诡异的重新缝合在一块，向着凌云老道飞来，突然照在了凌云老道身上，不管他怎么挣扎怎么撕扯，都还是一样笼罩在他身上。啊！这是什么鬼东西？救我！凌云老道惨叫起来。其他人哪见过如此景象，一时间骇然不已。随着那黑袍将他越裹越紧，凌云老道的反抗越来越低，他惊恐的叫声也微不可察起来。最后他木然的站在原地，而后仿佛想起什么一般，木然的走向那被丢在一旁的竹篙，拿起那竹篙撑入水中，将渡船划向渡口。他动作娴熟，仿佛做了无数遍一般，最后与其他船夫合并在一块，看上去跟其他的黑袍船夫没什么区别。诡异的景象让几人都感觉到阵阵头皮发麻，特别是刚刚打算对那船夫下手的王老邪，此刻抬起的手掌僵在原地。他急忙将手掌放下，
讪讪地笑了笑。那船夫微不可察地叹了一声气，让他浑身毛骨悚然。他不敢想象，若是自己早一点下手，可能站在此处撑船的就是他了。一行人每一个人都老老实实做出了自己的交换，有人牺牲了自己的七情六欲之一，有人交出了自己最珍贵的记忆。而他们这一耽搁，萧逸风他们的船只早就已经靠近了对岸。站在远处看着他们的苏妙琴等人也是感慨良多，若是自己没有拿到这轮回石碑，岂不是跟他们一般？为什么凌云老道会变成撑船人呢？苏妙琴疑惑地问道。传闻中，杀死望尘摆渡人的人都会变成新的一任摆渡人，直到在忘川上百渡千年，才可重新获得转世的机会，或者被下一个人杀死。萧逸风感叹地说道。那这也太可怜了。苏妙琴有些伤感地说道。这一切都是他咎由自取，若非他自己贪心，又岂会被破了道痕？道心未破，他又岂会动手杀摆渡人？你不要将他放在心上。萧逸风劝解道。苏妙琴点了点头，回身望向那对岸，研究起了对岸来。此次遥遥能安全渡过此河，还要多谢无尘道友，还望无尘道友能在后面多多提携，奴家感激不尽。在落后他们不远处的墨水姚大声道。墨仙子不必挂在心上，都是仙子冰雪聪明罢了。萧逸风不冷不淡地说道。很快他们的小船就到达了对岸码头，刚一靠岸，萧逸风便拉着苏妙琴两人迅速腾空飞去，把还没靠岸的墨水摇气得牙痒痒。他本想借着刚才的示好，让萧逸风再带他一程，没想到这家伙完全视若无睹，上岸之后丝毫不留恋，带着他那千娇百媚的师妹就跑路了。他气得胸口高低不停地起伏着，老娘有哪一点比不上那个不解风情的小丫头？萧逸风带着苏妙琴往东方飞了一段时间后，突然之间身形一折，兜了一个大圈，往西边飞去。自从踏上对岸之后，手握轮回石碑的他们突然之间就失去了这仙府所有的压制，一下子跟在外面无异。萧逸风驾驭着落红，苏妙琴着身缠羽带，两人迅速地飞着。苏妙琴再傻也感觉到了不对劲，察觉到了萧逸风对这轮回仙府异常熟悉，但他却没有开口询问任何东西，只是默默地跟着萧逸风飞行着。在高空中飞行，这苏妙琴突然发现犬吠不断，每一只恶狗都长着猩红的眼睛，尖嘴獠牙，背上长着无数突刺，肚子中间有无数孔洞，还能看得到肚子里面就像腐烂了一般，相当吓人。这些恶狗每一只都有筑基期的修为，还混杂着不少金丹期的恶狗。不过由于他们在高空中飞行，这些恶狗拿他们没办法，只能张开双嘴向空中吐出一道又一道的碧绿碧绿的光束。苏妙琴两人身形灵活，将来袭的攻击一一躲开，而后两人突然加快速度，将这些恶狗都甩于身后。那些恶狗只能在后面疯狂地犬吠着。小风，这到底是什么东西啊？没有了其他人，苏妙琴开始直呼萧逸风的原名了。听说过地狱的恶狗岭吗？他们的死都是阳间活人直接造成的，因此对人类的怨恨极大。萧逸风解释道。还好我们能飞，不然的话就麻烦了。苏妙琴不由有些害怕，萧逸风不由有一些遗憾，可惜自己不知道恶鬼岭的石碑在哪里，不然将那石碑也取走，起码能给后面的人增加一点困难。倘若不是自己两人持有轮回石碑，恐怕就要直接被这些恶狗围攻了。没有石碑的情况下，受到这仙府的压制，离地那一点点，恐怕想要闯过这恶狗岭相当不容易。乃像自己两人现在直接高空飞过，这些恶狗虽然能力强大，却不会飞。两人迅速在空中划过，萧逸风带着苏妙琴左拐右拐的，把苏妙琴都拐懵了，不明白萧逸风在做些什么。苏妙琴哪里知道，这里其实四周布下了一个巨大的迷阵。倘若你一直笔直的走，的确也能走到最终的目的地，但是却无比艰辛。再加上地上有那么多恶狗，恐怕能走到最后的人百不存一。而萧逸风在刚上岸的时候故意往东，就是带着其他人多兜一点路。其他人若是真的信了他的邪往东走，虽然最终也会到达目的地，却是南辕北辙，要吃上不少苦头了。毕竟他们两个修为不如其他人，只能如此争取多一点时间。萧逸风则带着苏妙琴在空中画着一道道玄奥的轨迹，所以两人很快就接近了一座山峰。小风，你看那山像不像一座公鸡？苏妙琴突然指着前方的一座山叫道。师姐，那山当然像了，因为那就是金鸡山了。萧逸风笑道。苏妙琴这家伙还真是不怕死呢，现在还兴致勃勃的。只见前方的金鸡山峰共有两道岭，像极了鸡的样子，笔直的山峰如鸡背和鸡冠部分，而这山峰的四处则遍布着一个个的洞窟，里面潜藏着无数的所谓金鸡。而这座金鸡山想要过去，需要一点一点的爬过去，先要爬上鸡背，然后还得从鸡背爬到鸡冠上，翻过这金鸡山。在金鸡山之前围绕着无数恶狗，
苏妙琴却一眼就看见了在那地上插着的黑色石碑，她不由惊叫道：“小风，你看那里有石碑。”萧逸风古怪地看了苏妙琴一眼，一次能够用巧合来解释，2次、3次都是苏妙琴率先发现这些石碑，这难道就是凤凰的眼力吗？只见那石碑周围盘绕着无数漆黑的恶狗，怪不得萧逸风会没留意到。不过石碑就在眼前，不拿似乎挺吃亏的，毕竟只要他拿走了石碑，其他人就会一直在这轮回仙府里面受到压制。师姐，你在这里等着，我下去将石碑取了就回来。萧逸风冲苏妙琴开口道：“小风，虽然说进入仙府前我答应过你，都听你的，但我并不是累赘，我也想帮上你的忙，我也有筑基7层的实力。”苏妙琴黯然开口道。萧逸风没想到进入仙府以后，由于自己的一直保护，会让苏妙琴产生如此想法。也是，毕竟苏妙琴一直都挺好强的。师姐，我没有觉得你是累赘的意思，我只是不想让你冒险。萧逸风开口解释道：“我没有怪你的意思，只是我真的想帮上你的忙，有事其实我也可以帮上忙的。”苏妙琴摇摇头说道：“行，那师姐你掩护一下我，时间紧迫，我怕他们就跟上来了。”萧逸风笑道，而后手持斩仙剑灵依附的落红往地上掠去，而苏妙琴则在高空之中释放出无数火流星往地上砸去，而后他也学萧逸风一般低空掠下，手中挥出一道道火雨，吸引这些恶狗的注意力。不少恶狗被苏妙琴所吸引，纷纷向他追来，口中不断吐出一个个碧绿的光球。苏微妙像一只灵活的飞鸟一般，左闪右闪，躲过这些光球。而萧逸风则趁机靠近了那写着金鸡山的石碑，此刻石碑前还有数十只恶狗，其中有2只是金丹期的。见萧逸风靠近，嘴中同时吐出无数的光球，萧逸风一边躲闪着，一边迅速靠近那石碑，手中的落红光芒大放，他身边浮现出一道道巨大的飞剑盘绕着他，而后一一向那些恶狗飞去。那些恶狗皮糙肉硬，一只只硬扛他放出的飞剑，还毫发无伤，反而恶狠狠地跃起向他扑来。萧逸风手中的落红一道又一道的斩出去，将恶狗劈飞，而后他伸手向天上一指，天上迅速展开一个法阵，正是天珠剑气，无数剑气从天而落，密布在这石碑周围。以萧逸风现在筑基9层的实力，施展出这天珠剑气，自然非同凡响，一时间将这些恶狗打得七零八落。而萧逸风则迅速靠近石碑，一把按在石碑之上，将石碑拔起，在2头金丹期的恶狗反应过来之前，迅速向冲天而去。他冲苏妙琴大喊一声：“师姐可以了，走！”苏妙琴见状也毫不恋战，像一只灵活的小鸟一般迅速冲天起，身形一折向萧逸风飞来。2人迅速遁走，惹得追不到，追不到，气死你们！苏妙琴还调皮的在半空中发出银铃一般的笑声。萧逸风不由扶额：“师姐，你好歹尊重一下这个仙府吧。”2人丝毫不做停留，迅速的飞入那金鸡岭之内，身后带着无数疯狂的恶狗。刚一进入那金鸡山，后面追来的野狗就不敢再往前一步了。看来此地的确有明确的领地划分。师姐，赶紧施展护身法宝，小心这金鸡山的金鸡。萧逸风急忙提醒道。苏妙琴一愣，却也往身上施展了不少护身符和法宝，把自己包得严严实实的。而萧逸风也有条不紊的给自己贴着。2人把自己全副武装，才继续往上走去。但从山脚飞上去，一路上颇为风平浪静，苏妙琴还觉得有些奇怪。直到2人飞到半山腰的时候，随着一声鸡鸣，突然就好像捅了马蜂窝一样，整座山仿佛一下子之间闹腾了起来，到处都是鸡鸣声。这鸣叫声音中带着一些精神攻击，刺得人耳膜一阵阵发疼，头上也阵阵刺痛。苏妙琴不由自主地捂着耳朵，萧逸风也被吓了一大跳，这是怎么回事？怎么好像整个金鸡山都暴动了一般？而后只见无数巨大的公鸡从那山中的一个个山洞中飞出，这些公鸡看上去与凡间的公鸡截然不同，一只只巨大无比，有小牛犊一般大，全身赤红色，它们长着火红又丑陋的鸡冠，长着又长又弯，就像鹰的一般。它们的巨大的翅膀异常修长，但身上却秃秃的一片，根本就没有毛发。一只只瞪着一双金色的巨眼，屁股上面拖着长长的尾羽。在它们张开双翅的时候，能看到腹下也跟那恶狗一般，根本就没有任何皮肉，全是骨骼。它们目光灼灼地看向2人，而后仿佛看见了什么绝世佳品一般，它们纷纷前赴后继地腾飞起来，向2人遮天盖日地飞来。萧逸风和苏妙琴2人腾空飞起，但是这些金鸡不像那些恶狗一般不会飞，相反，它们的飞行速度极快，一点也不像凡间的公鸡。这些恐怖的金鸡飞行速度却极快，紧紧地跟在2人身后，而且前方也有无数的金鸡出来。2人一时之间竟无处可躲，被密密麻麻的金鸡围困住。苏妙琴嘴里轻笑一声，手中掐诀不断，赤红的火焰将他整个人包围起来。
他身上发出一声凤鸣，一只巨大的凤凰从他身上腾飞起来，环绕在苏妙琴身边，带着苏妙琴往高空上面飞去，将飞来的金鸡都给打飞出去。若是被人看见他能如此之快施展火系法术，一定大为吃惊。但萧逸风知道，这就是苏妙琴在突破筑基时候的获得的天赋火皇之体。一般而言，每个人的天赋都不会告知他人，除非是不小心暴露了。而苏妙琴则是在游历过程中主动告知萧逸风的。他的天赋火皇之体，顾名思义就是天生亲近火之大道的凤凰之体。苏妙琴施展的火属性功法，还有吸纳火属性的灵力，都会比其他人快上3倍以上，能够做到真正的瞬发火属性术法。别小看这么一点点提升，可能在低阶的时候不明显，但随着苏妙琴的修为增长，越往后面就越为恐怖。试想一下，彼此修为相同，但对方施展的法术的威力却是你的3倍，恢复能力也是你的3倍，这是什么概念？这倒是比大道清火还要更进一步天赋，属于最顶级的筑基天赋了，跟萧逸风积累一样的4重奏不是一个级别。不过经过了3生时，看到苏妙琴的前世记忆之后，萧逸风倒也有些明白，为何他会获得这种天赋。而如今苏妙琴获得了所谓前世的不死鸟元血之后，恐怕这种体质还会再进一步。毫不夸张地说，苏妙琴的未来连萧逸风也无法估算。见苏妙琴已经用出了火皇真体，萧逸风也长笑一声，手中落红瞬间化作无数剑光环绕在身边，紧跟苏妙琴身后，为他将身后袭来的所有的金鸡都给击飞。两人气势如虹，但却也架不住这数量众多的金鸡山的金鸡，他们仿佛无穷无尽一般，将两人密密麻麻围在其内。两人感觉到寸步难行，而且这些金鸡里面还有不少的金丹期的金鸡，每一爪子抓来都能让两人险境平生。萧逸风知道，如果再这样下去，自己两人恐怕就要被这金鸡给埋没在这里了。但他实在不明白，为何自己两人踏入这金鸡山后，整座金鸡山的金鸡仿佛都被他们给惊动了一般。要知道，上一世他通过这金鸡山的时候，可没有如此阵仗，只有少量金鸡飞来，这也让他对这金鸡山有所轻视，让他被这漫山遍野的金鸡打了个猝不及防。他看见苏妙琴那边险象环生，无数的金鸡更主要集中飞向苏妙琴身上，仿佛苏妙琴身上有什么东西吸引着他们一般。对了，是不死鸟元血，肯定是苏妙琴身上的不死鸟元血被这些金鸡察觉到了。若是被这些金鸡得到了不死鸟元血，没准他们还真能够涅槃重生，成为凤凰一般的存在。想明白一切的萧逸风知道此行将是他们目前最危险的情况了，心中打定主意，顾不得再藏拙了。他怒喝一声，给自己施加了护身法术。他双手在身前掐着法诀，环绕在身边的落红突然颤抖起来。落红飞在半空之中，幻化出10余道剑光，而后迅速冲天而上，在天上规划着玄妙的轨迹。随着落红的刻画，一个巨大的法阵在天上画出，萧逸风在法阵之下的身形都有些颤抖。无数金鸡向他扑来，护身术法很快被打破，他只能以身体硬扛，不一会儿就浑身鲜血淋漓了。不远处被金鸡淹没的苏妙琴发现了他的情况，发出一声愤怒的尖叫，而后他身上的气息突然暴涨，无数血气从他身上冒腾起来，他竟然用上了燃血之术，用燃烧气血作为代价，换来修为的提升。只见他手中的仙剑一挥，将来袭的所有金鸡被击飞出去。他身边剑气森森，还有无数的小小的火鸟在他身边盘旋着。他奋力地挥动着手中的长剑，往萧逸风方向飞来。不一会儿，他身上的护身法宝和符箓都已经炸裂，他身上也跟萧逸风一样鲜血淋漓，有不少大大小小的伤口遍布他全身。苏妙琴从小娇生惯养，哪里受过这种痛苦，但他却一言不发，继续向萧逸风赶来。他只顾着用尽全力攻击，杀出一条血路，飞向萧逸风，丝毫不理会攻击在自己身上的攻击。见他这奋不顾身的模样，萧逸风心中焦急万分，急忙大喊道：“师姐，我没事，你别做傻事。”苏妙琴却置若罔闻，还是迅速飞到他身边，而后手持长剑施法，身后飞出无数的小小的火鸟，盘旋在两人周围。他玉手一指，无数火鸟就向着飞来的金鸡冲撞在一块。他脚踩火焰，火鸟缠绕，一时间竟仿佛火中女神一般。不过他是燃烧体内的精血，才获得如此恐怖的力量。如果长时间维持这种力量，将会对他的身体相当不利。师姐，你听我的，赶紧停下！萧逸风大喝道：“我若是停下，我们两个都得死在这里。你尽管放心，施展你的术法，这里有我。”苏妙琴咬牙开口道。萧逸风看了看周围盘旋着7、8头金丹期的金鸡，而且数量还在增多，若是苏妙琴收手，恐怕自己还真不一定扛得住。萧逸风不由暗暗自责，都怪自己没有考虑到这不死鸟元血对这些金鸡的吸引力，从而导致两人陷入到如此险境之中。
他闭上眼睛，不再思考外面的事情，集中精力，全力构筑自己的法阵。只有构筑好法阵，才能有机会冲出去。又过了半盏茶时间，萧逸风只感觉度日如年，心中焦急万分。终于，天上的阵盘即将刻画完毕，法阵中传出来的气息越来越强大，一股炽烈的火焰从阵法纹路上燃烧起来，而且火焰越来越恐怖。苏妙琴也不禁被天空中那玄奥异常的法阵给震惊住了。这是什么法阵？怎么自己从来没有见过？为何会如此复杂繁复？出来吧，九离火龙！萧逸风一声大喝，一声充满威严的龙吟从天上的法阵之中传来。那法阵发出刺目的光芒，恐怖的烈焰从天空中落下，而后一个巨大的龙头从天上的法阵之中伸出。这个龙头实在过于庞大，以至于这个法阵只能伸出它的一个头颅。但即使是这样，那灼烧一切的灼热气息还是让人为之震撼。那火龙看了，将两人附近的所有一切都给焚烧。那7、8头金丹期金鸡也被这恐怖的龙炎给吓了一大跳，往旁边躲去，其他金鸡则躲之不及，被瞬间融化。苏妙琴只感觉身上压力骤减，不由惊讶地看着那巨大火龙。从那火龙身上气息来看，起码是金丹期的召唤兽。只见那巨龙仿佛不满一般，从里面挣扎伸出2只巨大的龙爪，握在阵盘边缘，而后整个身躯从爪阵里面窜出来。他这一动，萧逸风只感觉自己体内的灵力仿佛流水一般不断的被抽走。那只巨大的火龙从法阵里面窜了出来，巨大的身躯盘旋生长在半空之中，足足有上百米之长。他咆哮一声，震动天地。萧逸风急忙一把拉住苏妙琴，往火龙头上飞去，落在了巨大的火龙头上。萧逸风将剑往这龙头上一插，驱动着这巨大的火龙继续往金鸡山高处继续飞去。而那些金鸡也丝毫不肯放弃，继续前赴后继地向火龙扑来。而这头火龙也有金丹期的修为，只见他挥动着龙爪，将来袭的金鸡抓在手中一捏即碎。只有金丹期的金鸡能跟他周旋一番。不过火龙是由萧逸风所控制，自然不跟这些死物一般僵硬。虽然两者都是金丹期，但是由于萧逸风的灵活控制，能够轻易的将这些死物给击杀。这火龙杀金丹期金鸡跟掐死小鸡仔一样，它的强大让苏妙琴目瞪口呆。他没有想到萧逸风还有这等杀手锏。师姐，你想伤到本源吗？赶紧停下燃血秘术！萧逸风怒道。闻言，苏妙琴将燃血秘术停下，而后他好像失去了力量一样，脸色苍白的跌坐在原地。看来燃烧元血对他的负荷极大。他这虚弱的模样，让想说他的萧逸风一下子没了勇气。毕竟他也是为了救自己。此刻在野狗岭高空之上，墨水摇一掠而过，下方全是疯狂的野狗。他心中不禁有些焦躁。他已经在这里茫然无目的的飞了好久，却一直飞不到头。他哪里还不知道上了萧逸风的当？这家伙估计是故意带自己走错路的。他心中不禁给吴尘那混蛋又添了一笔账，不就是对你的小师妹的原血生出了一点点觊觎之心吗？可恨的家伙，至于吗？同样走错路的不只有他。此刻王老邪独自一人被一群恶狗围攻，他可没有墨水瑶这般好运，手中持有轮回石碑。他宛如闲庭信步一般，用手中的2只巨钩将所有来袭的恶狗给开膛破肚。然而这里的恶狗实在太多了，他是寸步难行，艰难地往前方走着。只是王老邪却没有太多的焦躁，反而脸上带着狰狞的笑意。仙府的宝贝是我的，谁也不能跟我抢。仔细查看一番之后，发现周围没有任何人。王老邪嘴上勾起邪魅的笑意，手中微用力将所有来袭的恶狗击飞出去，而后腾空而起。他化作一道流光，飞向远处。他竟然仿佛也不受这仙府限制一般。凌霄也是独自一人在野沟中穿行着，他周围遍布着密密麻麻旋转着的折扇，如同旋风一般绕着他旋转，将所有攻击而来的恶狗给斩杀。他气息绵长，似乎毫不计较这种消耗极大的法术。又走了数步，他突然发现前方有一块黑黝黝的石碑，上面写着恶狗岭3个大字，旁边有着数十只恶狗守护着。他不禁反喜，看见了萧逸风几人腾空飞去，他哪里还不知道这石碑的作用，当即向那石碑奔去。而除了他们几个独行侠，洛云和刘月2人结伴上路，倒是压力比他们轻一些。刘月一马当先，在前面挥舞着巨大的金刀，红发如同燃烧的火焰一般。他张扬而肆意地挥舞着刀芒，将来时的恶狗一一击杀。洛云则轻浮在半空之中，轻弹瑶琴为他掠阵，一道又一道琴刃向前斩出，将漏网之鱼击杀。刘月仿佛有意在洛云面前表现一般，尽量为他分担着压力。在斩杀一些恶狗后，回头向洛云看去，洛云则冲他微微一笑。洛云这个笑容让他心中无比温暖，他只觉得这洛云仙子乃是自己理想中的女子，温婉大方又明白事理。他
他这一生只为刀而痴狂的心开始有了异样的波动，只感觉为了落云，哪怕与众生为敌又何妨？只要站在他面前，他便勇气倍增，无所畏惧。萧逸风二人如今情况也不妙，别看如今火龙如日中天，强大的不行，萧逸风也是有苦自知。他体内的灵力如今已经不能说抽了，根本就是大坝决堤一般，恐怕再过半盏茶时间，自己的体内灵力就会被抽得一干二净了。自己还是托大了，过早使用出这种金丹期才能用的术法，导致召唤出来的9离火龙实力大减不说，这吞噬灵力的速度根本就是喝水一般。有着这巨大的火龙帮助之下，两人很快就飞过了这金鸡山的山顶，往山下飞去。只要脱离这个金鸡山，两人就会获得喘息的机会。萧逸风咬牙坚持，然而事与愿违，过了山顶之后，金丹期的金鸡突然之间又冒出了10余只，总共20来只金鸡围绕着火龙围攻。火龙虽然强大，但架不住对方以多打少。苏妙琴也站了起来，为他分担压力。然而金丹期金鸡的增多，还是导致萧逸风体内的灵力加快了流失。在到达半山腰的时候，萧逸风体内的灵力就已经见了底。巨大的火龙发出一声不甘的愤怒的咆哮，就化作一道道火焰消失在半空中。而萧逸风则脸色苍白，连飞的力气都没了，勉强维持着，才没有晕过去。被眼疾手快的苏妙琴一把扶住，才没有掉下去。无数的火鸟一拥而上，萧逸风条件反射的一把将苏妙琴抱住，护在怀里。结果想象中的剧痛没有出现，一股恐怖的气息从苏妙琴身上升起，原来是苏妙琴身上的盘龙玉佩被动的激发了。盘龙玉佩上升起的金龙将来袭的前面10来头金丹期金鸡彻底击毁，这恐怖的力量还有余力形成一个防护罩，将两人罩住，护在里面。两人一瞬间安全无虞。现在的萧逸风极为后悔，如今自己体内灵力被这火龙压榨得一干二净，现在纵使自己有其他手段，也没有灵力再施展。而外面还有10余头金丹期的金鸡虎视眈眈，只带着盘龙玉佩的力量散去。如果自己还没有办法，恐怕就要连带的苏妙琴一起交代在这。萧逸风正打算施展以跌进为代价的秘术的时候，要保护苏妙琴杀出去的时候，小风，后面的事情交给师姐我。苏妙琴却是笑了笑，对萧逸风说道：师姐你想干什么？我还有其他办法，你可别胡来。萧逸风怕他做出什么傻事，急忙拦住他：到底你是师姐还是我是师姐？自从进了这仙府，老是被你保护，我都烦了，你也让我保护一次你吧。苏妙琴笑道，然后他不顾苏萧逸风的阻拦，伸手迅速点在自己眉心，而后一声清脆的凤鸣在他身上响起。在防护之力散去的时候，苏妙琴身上腾起熊熊的烈焰，那火焰呈金色，带着炽热的气息，灼烧一切的温度，将所有靠近他的金鸡给融化掉。但在萧逸风身上的时候，却温暖如小火苗一般。此刻苏妙琴的气息竟然诡异地攀升到了金丹期初期。苏妙琴背后突然展开一对巨大的火焰翅膀，无数的火鸟在半空中生成，张开双翅，密密麻麻地绕着他们周身盘旋着。苏妙琴的双眼变成了金黄色，她原本温和的眼神里满是冷漠暴虐，美目旁边是熊熊燃烧的火焰。她的长发往后生长，无风自动，发梢飞出无数星星点点的火焰，仿佛也在燃烧一般。金鸡飞来，苏妙琴手一挥，划出一道恐怖的火焰，将袭来的所有的金鸡不论修为都给焚烧殆尽。而后苏妙琴一手搀扶住萧逸风，冲他笑了笑，说道：小风你好好休息，接下来就交给我吧，我一定会将你带出去。说完，一阵背后的火焰羽翼带着萧逸风在无数火鸟的掩护下向山下飞起。脸色苍白的萧逸风知道他是再次点燃了体内的不死鸟元血，自己已经压制过这元血一次，苏妙琴再一次燃烧元血，以自己现在的状态恐怕难以压制了。若是苏妙琴无法吸收这元血，极有可能就是在最强盛的时候被这元血燃烧殆尽。但他知道此刻多想无益，只好全力恢复起来，争取在苏妙琴气息攀升到极致的之前，自己的实力恢复到一定情况下，能将元血给压制住。苏妙琴抱着萧逸风便往金鸡山外飞去。所有来袭的金鸡在他眼中现在已经可恶至极，他从未如此讨厌过一种生物，他出手毫不留情。被他金色火焰侵染的仙剑上熊熊燃烧着，每一剑斩出都是一道恐怖的烈焰，而这烈焰带着恐怖的温度，哪怕是那些金丹期的金鸡也不敢射其锋芒。被苏妙琴扶在手中的萧逸风苦笑不已，没想到自己也有这么狼狈的一刻，但他却感受到了苏妙琴身上越来越灼热的气息。苏妙琴身上的火焰越来越恐怖，连萧逸风都感觉到灼热了，自己被搀扶的地方估计都烧焦了。不过他却一声不吭，因为他知道这火焰恐怕苏妙琴也无法控制，说明情况越来越不妙了。两人离金鸡山地界越来越近了，但金鸡也越来越多了，将两人密密麻麻围成了一个球。
苏妙琴愤怒地将所有来袭的金鸡都打飞出去，但她也不好受，身上也挂了不少彩。不过由于不死鸟原血的存在，她身上的伤口处火焰燃过，瞬间就恢复如初。这等恐怖的恢复能力让萧逸风都为之啧舌。苏妙琴身上气息越来越强，攀升到了金丹中期，还不停下，她的眼神却越来越冷漠，对身上的伤仿佛根本不在意。她将手中仙剑收起，伸出空余的那只手，只是随手将来袭的金鸡给掐碎。经过她那灼热的金色火焰，这些金鸡都焚烧，只剩下最纯粹的灵力，而后被苏妙琴吸食。一开始她还有点不习惯，越到后面她动作越来越流畅，每击杀一只金鸡便吸纳金鸡蕴含的灵力，壮大自己，却是萧逸风曾从那不死鸟身上见过的诡异能力。苏妙琴一开始飞行速度还极快，而后面却主动放慢了速度，主动去击杀那些金鸡来壮大自己。苏妙琴身上的金色火焰越来越高，萧逸风感觉到她体内奔腾的力量越来越强大。他身上金色的不死鸟原血越来越多，已经逐渐跟他本体的血液融为一体了。这些前赴后继的金鸡，这一刻仿佛已经变成了一道道补品。苏妙琴脸上甚至挂上了一抹冷漠的笑意，他已经不再是为了脱困而击杀，已经沉迷在了这虐杀之中。萧逸风不由有些担心起他来，看样子他是被不死鸟原血中残留的不死鸟本性给侵蚀了，再加上他刚刚接触过不死鸟的记忆，这同化效果更是无与伦比。虽然苏妙琴实力提升非常好，但是再这样下去，他恐怕要变回不死鸟的样子了。到时候估计他要分不清楚自己是苏妙琴还是不死鸟了。师姐，赶紧清醒过来，不要再杀了，再这样下去，你要被不死鸟同化了。萧逸风急忙开口道。苏妙琴脸上现出挣扎的神色，但她明显是沉溺在杀戮的快感中。她没有听从萧逸风的话，而是留在原地继续杀戮。随着她身上的凤凰气息越来越重，她的修为越来越高，那些金鸡也不敢再靠近。除了一两头不怕死的，还有一些金丹期的金鸡还敢往他身上飞来，其他金鸡都对他避之不及了。感受到苏妙琴身上的火焰越来越烈，萧逸风身上的护体法袍都开始被碳化变焦了。萧逸风灵机一动，急忙开口说道：师姐，你再这样停留下去，很快我们两个就要光着身子赤诚相见了，我是不介意，但你是女孩子啊。闻言，苏妙琴停下了挥舞的手臂，突然愣在原地。她难以置信地往身上一看，果不其然，身上特殊材质的衣服也难以承受她那金色的火焰。此时她破破烂烂的衣裙边缘已经开始烧化了，而且还在迅速蔓延，身上春光大现，看样子再过一会真就要赤身裸体了。苏妙琴脸上瞬间红了起来，恨恨地看了一眼那些金鸡，而后不再犹豫，往边缘飞去。见状，萧逸风不由大舒一口气。苏妙琴还知道害羞，说明还是苏妙琴的人格占了主要的部分。要是让她继续杀戮下去，那后果不堪设想。由于苏妙琴身上不死鸟的气息之强，已经能够震慑住普通的金鸡，但金丹期金鸡还是不依不饶，气得苏妙琴将剩下的几只金丹期金鸡都杀了，才离去。两人又花了一会，来到地界边缘，此处的金鸡极少。苏妙琴想往地界另一边飞去，萧逸风却拦住了苏妙琴。他开口道：师姐，我们就在山脚处停下，先休整一番，此处金鸡较少，且被你的气息震慑住，过了这地界，后面的东西可就不会被你吓唬到了。此刻他觉得凉飕飕的，由于被金丹期金鸡纠缠，两人身上衣物早化作了灰烬，赤条条在空中被重重金色火焰围绕，遮掩住两人身体。闻言，苏妙琴迅速掠向山脚，落地以后，苏妙琴背后羽翼散去，她将萧逸风丢了出去，背对着萧逸风，而后整个人缩成一团，但是光洁的后背还是露了出来。萧逸风离开苏妙琴后，麻利换上一件外袍，他回过身看向苏妙琴，他身上的不死鸟气息依旧很浓郁，升腾的火焰越来越恐怖，看样子是无法主动停下这熊熊燃烧的不死鸟原血，整个人好像一团火苗一样。他身上的衣服早就承受不住这等火焰的温度，变成了飞灰。好在附近除了萧逸风没有人，不然恐怕他想死的心都有了。此刻他只希望身上的火焰烧得旺一点，遮挡住身上的位置，最好能将目光给灼烧掉。师姐，你站起来。萧逸风开口道。你个流氓，我才不要站起来呢。苏妙琴满脸通红，带着点哭腔道。刚才光着身子抱着萧逸风飞行，已经让他羞得恨不得找个地方把自己埋了，这家伙居然还要自己站起来，还没看够。师姐，你这样子，我没办法将你的元血给压制下来。萧逸风苦笑道。那你闭上眼睛。苏妙琴沉默良久才开口道。好好，我闭上眼睛了。萧逸风连忙闭上眼睛说道。苏妙琴回过头，看见他果然闭上了眼睛，这才放心的站了起来，用手捂着自己的关键部位，想到刚才下山的时候被这家伙看得一干二净，他就不敢再看他一眼。
师姐，你将我的手放到你额头上。萧逸风开口说道，说着便咬破了自己的手指。苏妙琴只好自己往前走了几步，腾出一只手握住他的手，点在自己眉心上。萧逸风只感觉到一股灼热的气息顺着手指袭来，他一咬牙，踏前一步，顶着那金色的火焰灼烧，默念起冰心诀和无相心经来，也顾不得会不会被苏妙琴所察觉到。在两种顶级的功法法诀的压制和苏妙琴的配合下，很快苏妙琴体内的元血就被逐渐压制了起来。苏妙琴身上不再是那般灼热恐怖的气息，而她的修为也回到了筑基7层，但却距离第8层很近了。我现在换衣服，你转过身，千万不能睁开眼睛。苏妙琴警告道。好好，师姐，你还信不过吗？萧逸风苦笑着转身道。哼！苏妙琴冷哼一声，在心里嗔道，我信得过你个大头鬼，整天往我胸前屁股上瞄我还不知道吗？苏妙琴很快换上了另外一件白色的衣裙，还故意在萧逸风面前摆了摆手，确认他的确没有睁开过眼睛。苏妙琴才开口道，可以了。萧逸风这才敢睁开眼睛，他苦笑道，这回多亏师姐了，不然我们两个都交代在上面了。好看吗？苏妙琴盯着他，突然开口道。好看，不好看。萧逸风被打了个猝不及防，条件反射般的说了好看，又急忙改口。萧逸风突然自己发现说错话，小心翼翼道，师姐，我什么都没看到。气得苏妙琴满脸通红，狠狠地踹了他一脚，侧过身子用手捂着自己胸前，带着些哭腔道，我都被你看光了，以后还怎么嫁人？萧逸风无话可说，只能尴尬的笑笑，不知道该说什么。见他不说话，苏妙琴又气不打一处来，又狠狠地给他2脚，让萧逸风一头雾水。苏妙琴则自己跑到旁边蹲下来，默不作声，不知道在想些什么。萧逸风环顾一周，如今情况危急，不是闹情绪的时候，只好劝道，师姐先别闹别扭了，我们尽快恢复实力，继续往前才是最要紧的。回去你要杀要剐，我随便你。那些家伙应该也快追下来了，我们耽搁了太久了。苏妙琴闻言气鼓鼓道，谁要杀你？说完走到一旁盘膝坐下，默默调息了起来。萧逸风摇了摇头，将小兵放出来，让他护在自己2人周围。他也只得把自己的心平静下来，打算恢复，只是一闭上眼睛就是刚才看见的白晃晃的画面，看来是印象太过深刻了。萧逸风默念一声罪过，却又忍不住暗暗的给师姐点了个赞。师姐这身材还真是不得了，不知道以后会便宜了哪个小子，难道真是玄逸那小子吗？不知不觉，一起长大的小丫头片子都已经长大了，能引扰乱自己心神了。萧逸风急忙摇了摇头，把自己的杂念给甩了出去，又默念了一遍清心诀，这才专心致志的恢复起来。2人在原地调息了一盏茶的时间，萧逸风感觉时间差不多了，他也恢复了2-3成的实力，不能再耽搁下去，路上再恢复了。他站起身对苏妙琴说道，师姐，我们走吧。说罢飞上小兵的头上站定。他之所以不给小兵石碑，并不是他舍不得那些石碑，而是那些石碑妖兽无法炼化，就只能让小兵继续受着仙符的压制了。苏妙琴很快也飞了上来，落在小兵头上。萧逸风指明了方向，小兵便往那个方向飞去。萧逸风绝口不提刚才的事情，知道提了只会让苏妙琴尴尬。他岔开话题道，师姐，等一下你要小心一点，按照地府的顺序，前方应该就是野鬼村了。苏妙琴只是冷冷的嗯了一声，并不作答，不过神色有些紧张。萧逸风又重新拿出了所有的金丹符箓，交给苏妙琴，沉声道，师姐，这个野鬼村恐怕有诡异，你还是拿着这符箓以应万全。闻言，苏妙琴不禁柳眉一皱，疑惑地看向他，说道，我们2个一直在一块，你拿着不就是我拿着吗？有必要这么麻烦吗？师姐，这个你还是拿着为好，因为谁也不知道后面我们会不会因为什么事情而分开。萧逸风还是认真道。见萧逸风神情严肃，苏妙琴拿过符箓开口道，你是指我们会在后面分开？那我们到时候在哪里见面？萧逸风知道瞒不过苏妙琴，苦笑道，师姐你还真是冰雪聪明，这个野鬼村可能会遇到所谓的鬼打墙，我也不知道会花多久才能穿过去，如果我们失散了，便在后面的丰都殿中见面吧。苏妙琴闻言只是嗯了一声，又将3张符箓递回去给萧逸风，说道，如果真的分开了，你还是拿多2张符箓吧，我身上还有盘龙玉佩。萧逸风摇了摇头道，我有落红剑就可以了，师姐，你就没有什么想问我的吗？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秘密，你若是想说，自然会跟我说。苏妙琴悠悠道。见状，萧逸风有一种想将一切都告知他的冲动，却还是压制了下来，笑道，谢谢师姐你的理解，还望师姐为我保密。苏妙琴点了点头，眉目中有些黯然，看来是对萧逸风并不打算从实招来有些失落。
毕竟两人从小青梅竹马，一直没有什么秘密，却不料这家伙居然有事也不跟自己说。明明自己什么秘密都跟他说了，还都被他看干净了。想到这，他又狠狠地踹了萧逸风一脚，莫名其妙挨了一脚的萧逸风百思不得其解，刚才不是还挺开明的吗？怎么转身就又给自己一脚？萧逸风只能苦笑，看来女人这种动物，自己真的一点都不懂啊。到了野鬼岭的分界之处，萧逸风在分界之处看到了那个石碑，没有任何东西镇守，二话不说就将这石碑给收起。其实恶狗岭、金鸡山和野鬼村是一个漏洞状的地方，金鸡山则是中间收拢的一点，恶狗岭和野鬼村则巨大无比，还布置了诡异的法阵。师姐，我们拉着手进入这野鬼村会更好点，看看能不能避免被分开。萧逸风开口道。苏妙琴倒没有反对，伸出了手，大方地拉住了萧逸风，却并不看他。萧逸风将小兵收起后，又对他细细交代了一番通过这野鬼村的方法。苏妙琴只是认真的听着，确认事无巨细交代清楚后，萧逸风才拉着他走入了这些野鬼村的地界。萧逸风敏锐地察觉到苏妙琴有些紧张，小手微微用力地握住他的手。而萧逸风二人踏入野鬼村，没走多少步，只见四周遍布着枯死的树木，阴风阵阵，四处都是迷雾笼罩，看不清楚前方，也难分方向。师姐，这里面可能会有一股神秘力量，能将我们分散，你要小心。萧逸风交代道。然而自从进到野鬼村，苏妙琴就一言不发。萧逸风只感觉手中宛若无骨的小手突然变得有些滑腻起来，他诧异的回过头，只看见自己拉着的是一个肥胀的男鬼，那男鬼脸上腐烂一片，还流着脓水。萧逸风瞪大了眼睛，眼中用上了瞳术，担心是不是幻术，却发现这并非幻术，自己拉着的真的就是一个孤魂野鬼。苏妙琴不知去向，那肥胀的男鬼还朝他咧嘴一笑，露出的嘴里面满是尸虫，真是恐怖无比。绝色美人变肥胖恶鬼，萧逸风心中麦皮都要骂出来了，只感觉恶心无比，晦气的放开了手，在心里狠狠地问候了这仙府主人一番。他手中落红一挥，将恶心的男鬼斩成两半，又狠狠地搓了两下手，手上腾起熊熊烈焰，将男鬼留下的气息烧掉，却依然觉得恶心无比。原来此地真有神秘的力量，能将人给诡异的分开，哪怕手拉手都无法阻止。以自己的灵觉，苏妙琴被调包了，竟然毫无发现。而另一边，苏妙琴被拉着走了一会儿，她戒备地看着四周，突然感觉旁边的萧逸风拉着自己的那只手，不安分地在自己手上摸来摸去。苏妙琴不由俏脸绯红，怒道：小风，你给我安分点，这什么地方？他挣了一下手，然而萧逸风那只手并没有停下，反而伸过另一只手往他脸上摸来，那双手煞白无比，纤细异常。苏妙琴终于感觉到不对劲了，回身望去，只见他旁边漂浮着一个白衣女鬼，脸色苍白，嘴唇干裂，双眼空洞无神，嘴里吊着长长的舌头。妹子，你这肌肤身段还真不错，连我一个女子都羡慕异常了，要不你这皮囊就给了我吧。女鬼开口笑道，异常阴森恐怖。苏妙琴只感觉背脊发凉，浑身鸡皮疙瘩直冒，而后一声尖叫，刹那之间，她手上烧起熊熊烈焰，恐怖的烈焰将那女鬼烧得一声惨叫，女鬼瞬间就被焚化干净了。苏妙琴仍感觉惊魂未定，虽然修道之人不畏鬼神，但她从小就怕呀。她将神识放出去，只感觉周围空荡荡的，都是一棵棵枯木，树上还挂着一些孤魂野鬼的，周遭飘着无数的悠悠鬼火，四周都是一片迷雾。苏妙琴只感觉自己进入到了世界上最恐怖的地方，还是自己一个人。她宁愿回去那金鸡岭与金鸡再战一场，也不想在这鬼地方继续打转，起码那里有萧逸风陪着自己。这边萧逸风因为没有苏妙琴在身边，而且周围也没有任何人，他知道此处野鬼村无比宽广，也不知苏妙琴被传到何方。不过考虑到苏妙琴手上有盘龙玉佩，还有自己给的金丹七符箓，倒也不是太过担心。再说，如果苏妙琴真的遇上危险，重燃她的不死鸟元血应该能渡过难关，毕竟不死鸟火焰应该能够克制这些阴魂。想到这些，萧逸风觉得自己现在应该争取时间，第一个赶到前方的丰都殿才是。想到这里，他将落红收起，拿出斩仙剑本体。他手持漆黑的斩仙剑，一袭红衣的斩仙剑灵浮现在他旁边。斩仙剑灵望了望四周，他感觉颇为惬意，舔了舔血红的嘴唇，笑道：看来能够在此地饱餐一顿了。毕竟斩仙对魂体有天然的克制之能，在这野鬼村简直是无上的杀气。而且斩仙斩杀这些鬼魂，能稀释他们的灵魂力量，壮大自己，也就难怪斩仙剑灵会如此兴奋了。由于四周没有其他人，萧逸风也不再掩饰，大大方方地使用出了无相寺的无相心境。他周身浮现出一股纯净而又祥和的力量，将他整个人照得纤尘不染，清新脱俗，仿佛得道高僧一般。你身上这股力量真让人讨厌。斩仙剑灵不满地说道。
再讨厌，在此处这力量也是无往不利的利器。走吧。说完，萧逸风记起斩仙剑，往深处飞去。萧逸风主动飞到半空之中，果然有不少冤魂感受到生人的气息，随即鬼叫中向萧逸风飞过来，但却不会像金鸡山的金鸡一般疯狂。萧逸风将手中的斩仙剑丢给斩仙剑灵，而他自己则不持任何武器，只在手中接出一个个防御的手印，背后浮现出一道道佛光，置于他身后。随后他一直指向来袭的各种恶鬼，一道纯净的佛光射出，那些冤魂恶鬼被佛光触及，就在惨叫中灰飞烟灭。萧逸风不禁露出笑意，这无相寺的无相心经果然是对这些鬼魂有天生的克制之效。见到其他冤魂仍然向他抓来，他等他们飞到近处之后，大喝一声暗，他身上黄光大放，恐怖的佛光照耀出去，那些冤魂仿佛被阳光照射一般，瞬间化作一道道飞灰。萧逸风丝毫不停留，继续向前方飞，而斩仙剑灵则在他旁边手持斩仙剑，将来袭的冤魂一一击杀。不过他的击杀跟萧逸风截然不同，被他手中斩仙斩中的怨魂惨叫一声，就被斩仙剑给吸纳进去。两人以截然不同的方式，却都对这些鬼魂有着克制之能。他们联手向这野鬼村深处飞去，这一路上遇神杀神，遇佛杀佛，那些孤魂野鬼根本不是他们两个的对手。哪怕偶尔冒出一两个金丹期的孤魂野鬼，在他们两个联手之下，由于天生的克制，也不过是几下子的事情。这野鬼村虽然说野鬼无数，但由于占地面积极大，野鬼却并不密集。萧逸风两人的联手下，很快就会进入到真正的野鬼村的腹地之中，里面大大小小的村落密布，这些村落就是野鬼的聚集地了。而野鬼村就是由无数大大小小的这种村落组合而成。想要渡过这野鬼村有两种方法，一个就是直接从野鬼村腹地中穿过去，另外一个就是从野鬼村边缘兜一个大大的圈，从边缘绕过去。但萧逸风此刻全力施展之下，又岂会在乎这些孤魂野鬼，当下当机立断，向着野鬼村中心处飞去。随着他的深入，越来越多村落出现，这些村落里面灯火通明，里面无数的行人走来走去，看上去和人间的村子没什么区别。但萧逸风飞过的时候，里面的人齐刷刷地看向他，开始瞬间变化起来，一个个狰狞可怖，整个村落的鬼魂向萧逸风飞来。萧逸风并不理会这些孤魂野鬼，直直向中心穿去，只是将来袭的恶鬼击杀，至于后面鬼叫着追着的野鬼却不管不顾。这野鬼村也不知有多大，反正萧逸风在这里飞了很久，都还是没飞出去，只觉得到处都是孤魂野鬼，厉鬼哀嚎。他不禁有些沮丧，看来自己陷入了鬼打墙之中。看来这鬼地方真有点门道，可惜自己还是看不透，想快速通过有点难了，只能用最笨的方法继续横冲直撞。鬼打墙是由大型鬼村产生的，只要自己继续横冲直撞，很快就能遇到大型的鬼村，横穿过去就能脱离鬼打墙。他的想法就是自己不断搞得此地鸡飞狗跳地，让野鬼村都受不了自己，主动将鬼打墙撤掉。而萧逸风杀累了，便原地盘膝坐下，反正有斩仙剑灵给他护法，斩仙剑灵反而越杀越勇，一点都没有疲惫的意思。毕竟这些孤魂野鬼对他来说就是最好的养料。而另一边苏妙琴则是小心翼翼地依照萧逸风的吩咐，打算从鬼村边缘绕出去。他低空飞行着，不敢飞得太高，毕竟虽然这些鬼物伤不了他，但是实在太恶心了。苏妙琴在这野鬼村里面飞了整整一天，也看见过一些小村落，但他却不敢过去。直到他看见一个中型的小村落，那村落看上去祥和无比，里面灯火通明，人来人往，还有人在卖东西，鸡鸣狗吠，其乐融融，跟凡间村落一模一样。苏妙琴还以为能找到人问一下情况，不过当苏妙琴踏入这村子里面，整个村子的人突然之间就停了下来，齐刷刷看见他，而后一个个脸色大变，化作一只只狰狞的恶鬼向他扑来，倒是把苏妙琴给吓了一大跳，差点吓哭了。苏妙琴被无数恶鬼给堵住了，陷入了野鬼的重重包围之中。虽然他奋力地击杀着这些野鬼，但却由于野鬼数量众多，一时之间竟无法突出重围。不过由于他手中带着些许金色的火焰，似乎对这些鬼物有天然的克制作用，倒是与他之前召唤出来的火焰不同，应该是沾染上了些许不死鸟的火焰气息。另一边，萧逸风感觉自己兜兜转转的，好像又飞了整整一天，他心中火气直冒。就在此时，他突然发现到前面村落有大量的野鬼聚集着，仿佛在围攻着什么人，而里面隐隐传出女子的娇喝声。萧逸风精神一振，难道是他稀里糊涂碰上了苏妙琴？他急忙将手中的斩仙剑给收起来，重新换出了红，又将身上的无相心经也收起，换回纯正的问天九卷。萧逸风往那野鬼围攻的村落里面飞去，但里面鬼影绰绰，他看不清楚里面是谁。不过料想其他人没这么快过来，他当机立断，直接在自己的剑上附上一层对鬼物有杀伤的道法，厉笑一声向里面飞去。毕竟问天宗也是修道门派，也是有专门的克制鬼魂的道法的。
他双手一挥，撒无数阵鬼符箓向这些鬼魂飞去，将不少鬼魂给杀得七零八落。他冲进了鬼魂堆里面，向他们围攻的女子飞去。而被围攻的苏妙琴也感觉外面有人杀了过来，心理上不由一喜，难道是小风过来了？当下他胆气大增，不能让小风看不起自己。他娇喝一声，背后升起3头巨大的凤凰，盘绕周身，将所有的鬼魂给灼烧开，向来人飞去。萧一峰很快杀进了鬼物堆里面，看见里面那曼妙动人的女子，那女子见他也是喜上眉梢，笑道：“没想到无尘道友如此古道热肠，怎么是你？”看清楚了被救的女子以后，萧一峰脸顿时冷了下来，几乎想掉头就走。无尘道友就这么讨厌瑶瑶吗？奴家看见你冲进来救瑶瑶，可是欢喜得很呢。墨水瑶娇滴滴地说道。道不同不相为谋。萧一峰不冷不淡地说道。说完便打算杀出一条血路，往这鬼村之外飞去。谁知道墨水瑶居然也跟着他飞了上来，萧一峰无法摆脱他，再加上他也是一个颇为顶尖的战力，如今二人还没脱离围攻，也就由着他去了。而另一边苏妙琴向来人奔去以后，愣愣地看着前方拿着折扇的英俊男子奋力冲过来的，不由愣了一下。没想到是苏仙子，我听里面传来仙子的声音，特来相救。凌霄爽朗地笑道，随即飞到苏妙琴身边，无数折扇护着两人，将外面恶鬼挡在外面。苏妙琴没有想到来人居然是凌霄，而且他居然还冲进来救自己，一时之间不由有些惊讶，随即反应过来，充满戒备地看着他。毕竟这些人都对自己的元血虎视眈眈。苏仙子不必如此，在下是木灵根，姑娘的元血对我的用处不大，而且像苏仙子这般绝世佳人，凌霄一向是怜香惜玉，舍不得伤害半分。凌霄笑道：“哼，油腔滑舌的家伙。”苏妙琴却是大不领情，相逢即是有缘，看苏仙子的样子是与无尘道友分开了，那不如与在下一同前行可好？多一个人，多一份力量。凌霄邀请道。苏妙琴很想拒绝他，但是周围全都是恐怖阴森的鬼魂，他实在还是有些害怕，再加上以自己的实力不用元血，恐怕突围颇难。心思急转下，他抬起小下巴，傲然说道：“你若实在害怕这些冤魂，本仙子倒是可以带你一程。”凌霄见状哑然失笑，还是点了点头，认真说道：“那就劳烦仙子。”于是两人结伴向着村落之外杀去，而苏妙琴施展出来的火焰威力之大，还是让凌霄有些侧目。凌霄手中的折扇不知用什么铸就，竟然也对鬼魂有着特殊的杀伤力，让苏妙琴不禁有些好奇。见苏妙琴看来，他不由轻笑道：“我这个折扇的扇骨乃是御魂木所制，所以对这些鬼物有着格外的杀伤力。”哼，谁对你这破扇子感兴趣了？苏妙琴对他的示好却毫不领情。两人的攻击都是范围攻击，且一木一火，两人配合起来威力颇大，不一会儿就杀到了村子之外。两人迅速脱离战团，腾空飞起，离开了那鬼魂密布的村落。走在鬼魂稍微稀少的树林里面，凌霄开口问道：“不知道无尘道友可有跟姑娘说过这野鬼村的事情呢？”“没有，我们踏进这野鬼村就分开了。”“你们怎么会这么快追上来？”苏妙琴疑惑地问道。凌霄丢了丢手中的一块小石碑，赫然就是写着野狗岭的轮回石碑。之前闯过荆棘山的应该是2位吧，2位当真实力恐怖，将那荆棘岭都几乎杀透了。此事还要多亏2位，我没费什么功夫就渡过了荆棘山。他笑道。听闻此话，苏妙琴不由万分纳闷，没想到自己2人千辛万苦打穿了荆棘山，反而为他们涂作嫁衣，当下冷哼一声。而另一边，萧一峰2人也从猛鬼围绕的村子里面冲了出来。萧一峰从墨水瑶口中得知，如今荆棘山已经彻底崩溃的情况，也不由万分纳闷。这次又是瑶瑶成了无尘道友的情了，瑶瑶在这里谢过道友了。墨水瑶仿佛完全看不见他纳闷的表情，依旧笑嘻嘻道。萧一峰不想理他，腾空飞去，而墨水瑶依旧跟了上来，笑脸如花问道：“无尘道友，可是跟你的小师妹分散了呀？一个人走不无聊吗？奴家愿意一路给道友解乏哦。”他说着万分娇羞的样子，又饱含暗示，萧一峰还不了解这妖女吗？纯粹就是做做样子罢了。此事与你无关，我们各走各的。萧一峰知道这妖女的难缠，一点也不想招惹上她，而且跟她在一块，自己很多手段没办法使用。无尘道友似乎对瑶瑶有很大的意见，这可真是伤了瑶瑶的心了。不知瑶瑶做了什么，能让无尘道友如此嫌弃？墨水瑶不依不饶问道。她绝美妖娆的脸色渲然欲泣，让人看着就心生不忍。我乃是问天宗门人，墨仙子乃是缠绵阁之人，话还用我多说吗？萧一峰一腔正气凛然地说道。原以为无尘道友是个不拘一格的洒脱之人，没想到也为这些门派之别而拘泥着。如今你我2人都在这轮回仙府之内，何必理会这些呢？墨水瑶笑道。萧一峰知道，他这是看上自己在对这仙府了若指掌，才会这样纠缠着自己。如今自己是打又打不过他，跑又跑不过他，
还真是拿他没办法。仙子不就是看中了在下对这仙府的了解吗？莫仙子若非要跟着在下，也并无不可。萧逸风笑道：“那不知无尘道友想要瑶瑶做些什么呢？”墨水瑶扭捏起来，露出一副害羞的样子，让人遐想连篇。萧逸风在他身上目光如炬，细细打量了一番，特别在关键地方重点扫几眼，露出意味深长的笑容，倒把墨水瑶看得心里暗笑。男人都一个样。我看仙子身板厚实，倒是个挡箭牌的好材料。既然仙子愿意送上门来当这护法之人，那我就却之不恭了。后面遇到鬼物，就有劳仙子了。我受伤需要调息。萧逸风笑道。墨水瑶没想到他憋了半天，居然就蹦出这么一句话，气得牙痒痒。什么叫身板厚实？自己这前凸后翘的，就只是当挡箭牌的好材料？他陷入了怀疑人生中，自己对这家伙难道就一点诱惑力都没有吗？强行静下心来，他强颜欢笑道：“既然如此，就请无尘道友多指教了。”萧逸风笑了笑，带着他继续往前飞去。有这么个免费打手，何乐而不为？在这仙府中，金丹中期是目前明面上最强的力量，只有墨水瑶和刘月王老邪三人是如此境界。萧逸风当即带着他一同往那密集的鬼村中飞去，打算强行横渡这野鬼村。欲村急攻，将沿途的鬼村都拔掉，不信这野鬼村还沉得住气。当然路上他也是跟墨水瑶说过的，毕竟情况墨水瑶不了解的话，只会造成两人意见不统一，到时候把自己丢在野鬼村中间，那就尴尬了。了解到只要能打通强大的鬼村，就能打破这鬼打墙的情况，能争取到时间尽快出去，墨水瑶哪里有不同意的道理？带着金丹中期的打手萧逸风一路狐假虎威，遇到鬼村就直冲进去，但却只是袖手旁观，任由墨水瑶陷入在野鬼丛中也不出手，只是将来袭击自己的野鬼给斩杀掉。把墨水瑶看得牙痒痒的，这家伙还真把自己当打手了，一点也不懂怜香惜玉吗？有了墨水瑶的全力出手，两人势如破竹的攻破一个又一个野鬼村。鬼打墙知道小村落无法困住他们了，很快前方就出现了一个异常庞大的鬼村。这占地面积广阔的鬼村就这样突兀出现在两人不远处，仿佛一直存在一般。里面一盏盏白色灯笼高挂，人声鼎沸，而此地异常阴冷，更有一股股阴风在怒号，吹得人骨子里发寒，也不知道哪里吹来的。墨水瑶看了萧逸风一眼，暗叹果然想迅速出去，还是要靠情报，否则自己只会一直绕着鬼村走。萧逸风知道，只要能从这巨大的鬼村之中杀出去，打破鬼打墙干扰，相信就能够一路坦途了。不这样的话，估计要从四周继续再兜圈子，直到误打误撞出去。墨水瑶盯着远方的寨子，感受到寨子中那10数股强大的金丹期气息，还有在中间那金丹巅峰的恐怖气息，不由苦笑起来。无尘道友，真要从这猛鬼村之中突围出去吗？这村庄里面光是金丹期的气息，我就感受到了18股。你确定这真的是我们能对付的？墨仙子若是怕了大可以退走，我们又不是要将他们击杀，只是要干扰这鬼村，让这鬼村无法干扰四周罢了。以你我2人之力，还不能从这小小鬼村之中穿过去吗？萧逸风笑道。好，希望无尘道友你说的是真的，奴家就信你这一回。墨水瑶思考的片刻，咬牙道。其实若不是有墨水瑶在旁边，萧逸风也不会选择直接横穿这条野鬼村，因为这个方法虽然快，但无疑是最危险的。最稳妥的方法当然是自己那般快速飞过，一直招惹却不大动干戈，让这野鬼村将自己赶出去。两人在村外休息了一会儿，等两人都恢复到最佳状态的时候，在此处无尘道友，你会出手吧？墨水瑶不放心地问道。墨仙子请可以放心，在此处我会出手的。萧逸风道。见状，墨水瑶不再犹豫，化作一道粉色光芒向着村寨之中飞去。萧逸风也不停留，周身无数的符箓飞舞，却是把压箱底的剩余符箓都拿出来了，也紧跟在墨水瑶后面直直的向那村寨中飞去。村子里面的恶鬼很快也发现了两人，此起彼伏的鬼叫声传出，无数恶鬼狰狞着面孔，如同蝗虫般向两人飞来。墨水瑶手中的短笔离手而出，做成一道巨大的利剑，向那无数厉鬼杀去。而后他娇喝一声，手腕上飞出一道月牙形圆环，围着自己飞舞。那月牙形的圆刃通体金黄色，散发着淡淡的月华，锋利无比。那些厉鬼被他碰到，急斩成2半，一看就不是凡物。上品仙器月刃。萧逸风看得瞳孔微缩，他没想到墨水瑶这把赫赫有名的武器，居然在金丹期就拥有了。而如今墨水瑶不再掩藏着兵器，想来也是拿出压箱底的本领来了。萧逸风手中此刻没有了苏妙琴给他的金丹期符箓，因此只能强行用出那些威力巨大但施法缓慢的术法，所以干脆躲在墨水瑶身边为他略阵。而这自然就引起了墨水瑶的不满，暗骂这家伙这种时候还要藏拙，不过他也无法分心。
城中飞出10余道气势如虹的鬼物，向他们袭来。墨水瑶他手掐法诀，在操纵2把仙器攻击的同时，居然还有余力施展术法。他施法动作仿佛跳舞一般，只见随着他的舞动，无数花瓣从他身后飞出，带着醉人的香气向那些鬼魂飘去。别看这些花瓣仿佛没有任何危险一般，轻飘飘的，没有任何杀伤力，但只要那些鬼魂与之一处，就会被腐蚀掉。而墨水瑶身后的飞出的花瓣越来越多，逐渐围绕着他，形成了一道花海。这花海随着他的舞动而飞舞着，在他身边仿佛缠绕着数条花带一般。而他的短笔和月刃也跟着他飞舞，潜藏在这花海之中，神出鬼没的每一击都将会带走一个实力强大的怨魂。他这竟是毫不惧怕围攻，来多少鬼魂都是卷入他花海中，被花海消融。强大点的鬼魂则被月刃和短笔给单点击杀。墨水瑶则在半空中跳着赏心悦目的舞蹈，带着满天花海向鬼村飞去。萧逸风不由暗叹一声，真是恐怖的家伙，攻防一体，范围攻击配合单点攻击，简直是全面发展。传说中的6边形战士。他知道再这样出工不出力，墨水瑶要对自己起疑心了，收拾完这些孤魂野鬼，就要送自己当个孤魂野鬼了。因此他不再犹豫，手持落红，嘴里念念有词，凌空飞着。而后他身边盘绕着凌厉的狂风，他竟是用出了非常少用的风系法术，但此处阴寒无比，自带阴风，恰是用这风速风系法术的最佳地方。这些阴风在他术法下化作一道道强大的飓风，被他手中落红牵引着，裹挟着他在内，数10道恐怖的风龙卷向村中席卷去。而萧逸风就藏在其中一道龙卷风内，5、6道龙卷缠绕他周身。那些鬼魂一靠近这龙卷之内，就被这阴寒无比的风力给卷入撕碎，而后化作纯粹的阴寒之力，加强这风龙卷的威力。墨水瑶见状，脸色才缓了几分。2人一前一后在鬼村之中前行着，他花瓣飞舞之处，萧逸风的旋风也随之跟去。很快鬼村中央传出一声恐怖的厉啸，那头恐怖的金丹巅峰的鬼物带着2头金丹后期，嘶叫一声向他们飞来。旁边还跟着几头金丹中期的鬼物，其中最强大的当然是那金丹巅峰的鬼王。只见那鬼王青面獠牙，狰狞异常，身上升腾着恐怖的黑气。那鬼王手中提着一把巨大的巨剑，那巨剑赫然是下品仙器，上面鬼气缭绕。而鬼村其他地方，那些金丹期的恶鬼也直奔2人而来。墨水摇一咬牙，主动迎向那头鬼王和那几头强大鬼物。萧逸风见状也不再浑水摸鱼了，知道这些金丹期鬼物才是重头戏。他双臂挥开，任由着飓风四散开去，破坏着这村中的其他鬼物。而他本人则手持落红，突然幻化出5、6个跟他一模一样的分身，手持仙剑向那些实力稍弱的金丹期鬼物飞去。不一会，两边都短兵相接起来。墨水瑶一个人对付8个实力强大的鬼物，而萧逸风则捡了剩余的10头金丹期鬼物。2人敢如此拖大，自然是因为这个鬼物无法施展生前道法，思维僵硬，不能完全当成真正的金丹期，否则遇上正常的金丹，2人还不转身就跑。再加上2人无不是天道筑基，而墨水瑶更是一品金丹，又岂会害怕这些死物？墨水瑶与鬼王和7头鬼物打得有来有回，丝毫不落下风，还有余力观察萧逸风这边。只见萧逸风一个幻化成几个，与10头鬼物打得难解难分，这些分身神出鬼没，速度极快。而萧逸风的本尊则混在其中，神出鬼没的偷袭他们，而且他速度极快，每一击都能让鬼物哀嚎不已，倒也表现出不弱的实力。但是任由墨水瑶想破脑袋，他也不知道里面其实还混了一个斩仙剑灵幻化而成的分身。斩仙由于天生克制作用，倒比萧逸风本尊还要像本尊。反正此处鬼气森森，萧逸风也不担心被墨水瑶发现自己身上的诡异。很快墨水瑶就没心情再理会萧逸风那边了。那鬼王见久攻不下，愤怒地咆哮一声，他口中吐出一颗墨色圆珠，带着晦血向墨水瑶袭来。那墨色圆珠带着雷霆万钧之力向墨水瑶砸来，墨水瑶避之不及，只能手上轻引，将月刃挡在身前。虽然挡下了这一击，却也因此被打破了舞蹈节奏。而那圆珠四处飞舞向他袭来，他疲于应付，术法被打断，满天花海散去。而那鬼王趁机嘶吼一声，落在墨水瑶身前，配合着其余几只鬼物，一共8头鬼物落在墨水瑶周身不同位置。这8头鬼物张开吐出一颗颗墨色内丹，彼此气息呼应，居然施展出了一个法阵，将墨水瑶困在里面。阵内里面鬼气森森，无数阴风晦气生成，阵中凝聚出一头巨大的恶鬼，散发着超越金丹期的气息。此时墨水瑶压力极大，身上护体宝光被晦气污染，且阵内对他压制极大，不一会他身上也添加了不少伤口。墨水瑶被困在阵中，一时半会出不来，不由暗想自己还是太过拖大了。
没想到这鬼物居然还会用阵法，不过他却仍有条不紊地应对着，看来还是有所依仗。他不由看向萧逸风，冲萧逸风道：“无尘道友，你还在等什么？你再不全力出手，我们两个就都陷在此地了。”他此刻不禁有些担忧，萧逸风会不会把自己当成诱饵，然后趁机甩脱鬼物突围而去。毕竟他不是第一次这样做了，可是有前科的。之前在那孟婆那里，他便是把众人当成了诱饵。萧逸风的确在犹豫着要不要舍弃墨水瑶，毕竟这些鬼物居然能联手用法阵，还真是打了他个猝不及防。最强大的金丹巅峰鬼王在墨水瑶那里，若是自己利用它吸引火力，全力逃离，倒也不是不可以。但这样的话，自己想破开这鬼打墙就难了。他周围的鬼物嚎叫几声，也想有样学样布阵了。萧逸风心思急转，当机立断，在斩仙剑灵的掩护下，萧逸风一手持剑，两指握在剑之剑的中间，天地之间的狂风突然向他卷来，围绕他形成一个风盾。斩仙剑灵幻化得萧逸风的分身护在他身边，神出鬼没，杀伤力极高，倒比萧逸风这个本尊还要像本尊。萧逸风周围造成了一个巨大的风圈，还有无数阴风被他吸引而来。只听见呼呼的风声传来，以他为圆心，仿佛形成了一个风穴，将附近一切都吸了过来。随着风力越来越大，附近的鬼物都被吸到萧逸风周围，却无法继续向萧逸风靠近，因为萧逸风身边有恐怖的风之屏障，那屏障实在太过强大，根本无法打破。那10头金丹期鬼物也是一样，想离开却又离不开，想要继续往萧逸风里面进攻，但里面的风力只会更猛，他们的攻击落入里面只会徒增萧逸风风力的威力，一时之间被萧逸风压在原地无法动弹。这正是问天宗金丹期风属性道法9重风摇，攻防一体的诡异技能。除非以巨力一时间打破他身外的屏障，否则他身边的风将会越来越强，直到释放出9重风摇。萧逸风离地数米有余，嘴里念念有词。他没有想到此处的阴风如此之多，施展这9重风摇如此顺利，简直仿佛是这些阴风主动往自己身边凝聚。萧逸风缓缓离开原地，拖着那些被吸着的鬼物向墨水窑方向飞来。困住墨水窑的8头鬼物早发现了他那边的诡异，但他们也无法移动，只能眼睁睁看着萧逸风靠近。风球靠近其中一头鬼物的时候，那一头布阵的鬼物身不由己被吸走，阵法一下子被破了开去。恐怖的飓风席卷阵法里面所有人，所有人都吃力抵抗着这恐怖的吸力，一个个仿佛罚站一般站在原地一动不能动，只能眼睁睁看着萧逸风离他们越来越近，身边的风力越来越强，而这些阴风对他们的伤害也是颇大。那头最强大的鬼王还有余力能动，手持手中巨剑就想向萧逸风飞来。墨水瑶看了看萧逸风，又看了看奔向萧逸风的鬼王，在犹豫着要不要趁萧逸风吸引着所有的火力，趁机直接跑了。萧逸风仿佛看穿了他的想法，也不作声，只是默默地看着他继续施展自己的术法。好在最后墨水瑶并没有选择离去，而是继续纠缠着那头最为强大的鬼王，避免他去破坏萧逸风的施法。天地之间的狂风越来越恐怖，远处的其他的孤魂野鬼也被吸引来，整座村落的东西漂浮起来，连带着树木都拔地而起，飞向萧逸风的风球。这术法一旦施展开来，自己就会在不断的吸纳周围的阴风。此刻萧逸风已经有点控制不住了。萧逸风不禁苦笑，自己还是忍不住，又用出了金丹期的道法。眼见控制不住了，他操控着巨大的风球向那鬼王压去。那鬼王被巨大的风力给压在下方，动弹不得，死死地抓着地面，抵抗着这恐怖的吸力。同时笼罩在下方的还有墨水瑶，他被萧逸风吓了一大跳，这家伙该不会想把自己一起杀了吧？却听他大吼一声道：“墨仙子，不要管那个鬼王了，用出你刚才的那花海秘法，配合我一同将他们重创，我们再逃出去。”墨水瑶看了他一眼，当下放弃抵抗，被吸着向他那边飞来。果然风力靠近墨水瑶的时候，却没有伤害到他。墨水瑶顺利地飞进了萧逸风的屏障之内，开始全力施展了花海秘术。阵阵幽香传出，无数花瓣飞入到萧逸风的风里面。只见这天地之间到处都是阴风阵阵，而这阴风里面又带着阵阵的花香，还有密密麻麻的花瓣。那些来不及逃走的鬼魂被吸到其内，被这密密麻麻的花瓣触之即死了。而那些金丹期的鬼魂被这密集的花瓣打中，身上也是冒着阵阵青烟，惨叫不已。两人的秘法配合竟然有如此功效，毕竟萧逸风的阴风虽然对他们有伤害，但是不高，只能强行压制住他们。而墨水瑶的花瓣虽然威力巨大，却进不了他们身。如今两人这一配合简直天衣无缝。墨水瑶见状不禁美目中异彩连连。最后风力和花瓣融为一体，形成了一道道巨大的粉色风球。萧逸风嘴角开始溢出鲜血，吃力的将剑往下一划，
只见巨大的风球周围突然炸开一道又一道恐怖的利刃，往四面八方切去。那些还在苦苦挣扎的普通游魂，直接就被切成两半。而后仿佛是雪崩一般，一层又一层的风浪，四面八方的从萧逸风身上的风球上四散开去，一次比一次强大。而萧逸风身上的风球也越来越小。最后，萧逸风手中的长剑往下一挥，炸开无数的风浪，层层叠叠的风之利刃四散开去。萧逸风周围的所有飓风仿佛炸弹炸开一般，将村子的一起的毁掉。狂风散去，地上被刨出一个巨大的深坑，村落已经消失不见了，到处是被切出的深痕。一开始围攻萧逸风的那几头金丹期恶鬼已经被切成了碎片，而在远处的几头金丹后期鬼物和那金丹巅峰的鬼王还活着，正躺在地上喘着粗气，浑身鲜血淋漓。墨水瑶还想上去补刀，萧逸风却大喝一声走。说罢，自己率先化作一道遁光，率先飞走。墨水瑶犹豫了一下，还是选择跟着他一起离去。他们走后，地上的鬼王和几只鬼物正恢复着，半空中走出一个身穿暴露红裙的女子，手持一把黑色长剑，走到他们面前，嘴角浮起笑意。绝美的红裙女子用手中长剑将这几头鬼王吸入剑中，而后收起他们的法宝，化作流光向萧逸风追去。飞了一段距离后，萧逸风支撑不住，又将小兵放出来，他落在小兵头上，盘膝坐下，从储物戒中拿出丹药喂入嘴里。墨水瑶呵呵一笑，也落在了小兵身上，说道：“此次多亏无尘道友了，道友难道受伤颇重吗？”“我灵力消耗极重，短时间内恐怕无法与人动手，有劳仙子护法了。”萧逸风点了点头，说道。闻言，墨水瑶倒是愣了一下，一时之间摸不清他的虚实，当下笑道：“既然如此，那无尘道友就放心恢复吧，奴家为你护法。”萧逸风仿佛对他毫无防备一般，点了点头，闭上眼睛调息起来。他这般做法倒是更让墨水瑶疑惑不已了，毕竟萧逸风一直对他心有戒备，怎么可能如此大大咧咧在他面前恢复？他一时之间不敢轻举妄动。墨水瑶眼眸中闪过几次寒光，但却又犹豫了下来。在有其他恶鬼袭来的时候，他出手将恶鬼击杀，却故意将一两头恶鬼放向萧逸风的方向，却不料恶鬼刚刚接近，就被萧逸风身边的虚空中冒出的一道剑光斩杀。那剑光凌厉异常，斩杀恶鬼如同切瓜砍菜一般，墨水瑶甚至看不清楚那剑光是从哪里冒出来的。这家伙果然狡诈，故意诱骗自己去攻击他，恐怕这家伙的虚弱也是装的，若是自己真的上当了，恐怕讨不了好。墨水瑶暗自庆幸自己没有动手，他却不知这一道剑光乃是刚刚飞回来的斩仙剑灵出的手，跟萧逸风没有半毛钱关系。而斩仙剑灵虽然对这些鬼物有所克制，对付墨水瑶却还不够看。一炷香的时间过去，萧逸风站起身来，笑呵呵地冲墨水瑶道：“多谢墨仙子为我护法。”“无尘道友不必客气，你我都是朋友嘛。”墨水瑶笑道。两人就这样各怀鬼胎，互相戒备之下，在小兵身上继续往野鬼村的边缘飞去。果然如萧逸风所说，在两人闯过村寨之后不久，两人就已经出了野鬼村，到了一片荒原之上。见状，两人丝毫不停留，向荒原之上深处飞去。而另一边，苏妙琴带着凌霄在村中绕着边缘走。他本想依照萧逸风的说法，继续兜着外围的圈子，直到走出去为止。走着走着，苏妙琴突然停下来，思考了一会儿，仿佛在思考什么一般。凌霄虽然奇怪，也停了下来。“你看到的烟雾有轻厚之分吗？你眼里会不会看到一道金光指向深处？”苏妙琴疑惑地开口问道。苏仙子说：“这浓雾有轻重之分，但在下看来都别无二致，更别说有什么金光了。”凌霄诧异地回道。闻言，苏妙琴陷入了沉思，在他眼中，这些浓雾有些地方轻，有些地方重，而轻的雾气里面还有一道金光正闪着星光，一直延伸到这林中深处。既然苏仙子能看到一道金光指向林中，不妨顺着这金光一探究竟，在下相信苏仙子与这仙府有缘。凌霄眼中金光一闪道。苏妙琴想了想，反正身边有这么个高手陪着，有啥事自己就让他上去挡着，反正自己身上还有盘龙玉佩。当即苏妙琴也不再犹豫，向着那道指引着他的金光走去。另一边的洛云二人组，由于被压制修为，历经千辛万苦，终于也走过了荆棘山，踏入了这野鬼村。刚才那荆棘山应该被其他人打通了，里面都没有什么厉害的妖兽了，想来其他人应该已经走在前面了。刘月沉声道，但他心中却并无太多焦急。此刻对他来说，这仙府的宝贝已经不是最为重要的了，当下唯有护送洛云走出去才是他的首要任务。想来他们手中应该都持有了那石碑，能不受这仙府的压制，因此才能如此迅速地通过此处。洛云也开口道，但两人非常幸运，没有遇到什么成群的恶鬼。两人不知道林中规则，直向野鬼村中间走去。但两人在林中走了一段时间后，突然发现那些鬼村仿佛刚刚被人闯过，
两人对视一眼，都发现看到了对方眼中的诧异，看来是遇到了其他人了。两人掩藏气息，顺着一路留下的痕迹，悄然飞了过去。很快就听到了打斗声和此起彼伏的鬼嚎声。只见前方是一个巨大的鬼村，而成群结队的恶鬼正在围攻着一个人。那人手中持有着巨大的双钩，面对着一群恶鬼的围攻，却丝毫不慌不乱。他手中双钩勾画之间，一定会带走一只强大恶鬼的生命，仿佛他才是勾魂摄魄的恶鬼一般。他身上散发着强大的气息，在这野鬼村之中如入无人之境。洛云二人都看到了对方脸上的惊骇，在那里大开杀戒的人不是别人，正是那王老邪。而他此刻所散发的气息也不是什么金丹中期，而是金丹期大圆满，已经是一只脚踏入了元婴期。两人不禁将自己的气息遮掩得更深，万万没想到自己一行人当中居然还潜藏着一个金丹期大圆满的高手。没想到这王老邪竟然一直在隐藏着修为，我们这一行人中还真是卧虎藏龙啊。刘月苦笑着传音道。洛云美目中寒光微闪，不知道想些什么。而后片刻后，他传音道：刘道友，不如我们就悄悄跟在他身后，他闯过之后，这鬼村应该一时半会儿组织不起来，我们便悄然闯过去。刘烨点了点头，赞同他的看法。当下两人潜伏了起来，紧紧盯着王老邪。萧逸风和墨水瑶二人相互戒备着，在这荒原之上急速飞行着。那就是仙府了吗？墨水瑶突然开口，美目中异彩连连。远方一座巨大而宏伟的宫殿漂浮在半空之中，宏伟壮观，散发着柔和的神光。宫殿顶部有一个巨大尖锐，上面有一个巨大的圆球，散发着蓝色光芒。而宫殿四周有数座巨大的天梯连接在宫殿与地面之间。萧逸风二人加快速度往那宫殿飞去，临近了才发现，这宫殿竟然是漂浮在一个巨大的圆形深渊之上。深渊看不到底，宫殿四周扣着4道巨大的锁链，这些锁链连接到深渊底部，仿佛是这宫殿想要乘空飞去，却被这些锁链锁在原地。而这看不到底的深渊下方有无数恶鬼，形状狰狞恐怖，正哀嚎着向着锁链又或者是深渊的岩壁往上方爬去。这些数之不尽的恶鬼想要爬到宫殿之上又或者地面之上，然而他们爬到半路就会被宫殿上方的巨大球形释放的雷电给击杀或者击掉到深渊之下。单从画面来看，像是这座宫殿被封锁在这里，镇压着这里的恶鬼们。脚下那密密麻麻的恶鬼让看到的人都有些头皮发麻。而那宫殿总共有10道巨大的天梯，从宫殿上方架立到圆形的深渊四周。这巨大的天梯长有数百阶，而走过的萧逸风知道共有999阶。每一座巨大的天梯都对应着一道巨大的宫殿门，而正对着他们的那座宫殿门上面的牌匾写着秦广2字。这宫殿巨大无比，通体黑色，上面雕刻着无数狰狞的恶鬼，底座为方形，挂着4条锁链。而宫殿整体呈圆形，料想是对应着天圆地方之说。从这天梯来判断，应该有10道大门。宫殿顶端是一把巨大的3叉戟，上面漂浮着一个巨大的蓝色能量球，而击退恶鬼的恐怖雷电就是从上面发出。不知无尘道友对这宫殿可有什么了解？能不能说与瑶瑶听吗？墨水瑶目光亮晶晶的看向萧逸风。萧逸风似笑非笑的看了他一眼，说道：不能，不如我们就在此处分道扬镳，可好？无尘道友竟然如此薄情，我们好歹也是出生入死过的交情，你这可真是太伤奴家的心了。墨水瑶一副伤心欲绝的模样。萧逸风懒得理这个戏真多的戏精，他环视一周，判断了一下方位，不再犹豫，腾空而起，绕着这个巨大的深渊边缘往其中一个方向飞去。墨水瑶脸上泛起一个灿烂的笑容，也毫不犹豫地跟着萧逸风飞着。两人兜了半个大圈，耽误了不少时间，萧逸风才终于发现了那一块黑色的石碑。石碑上面写着丰都殿，右下角有一行小字：十殿阎罗镇18层地狱。而这石碑前方的天梯连接的宫殿大门上面写着轮转2字。萧逸风脸上一喜，向这石碑飞去。墨水瑶见状丝毫不犹豫，也迅速向那石碑飞去。他竟是想要抢夺这石碑。墨仙子这是要过河拆桥，图穷匕现的吗？萧逸风冷笑道：无尘道友，这可真冤枉奴家了。道友想来已经收集了不少石碑，这一块不如就让给瑶瑶吧。墨水瑶一副难过的样子，但手上丝毫不客气，月刃从他身上绕出，向萧逸风斩来。萧逸风暗骂一声，迅速回过身，横剑胸前接下这一击。墨水瑶见状，脸色一喜，加快速度向着那石碑飞去，迅速落在石碑面前，向那石碑一把抓去。然而他的手落在石碑上面拔了拔，却发现石碑纹丝不动。此时他心中警铃大作，他毫不犹豫松开手，回身跃刃，毫不迟疑向身后劈了出去。当的一声，却是被劈的倒飞回来。
墨水瑶毫不迟疑，施展身法，瞬间身形及闪鬼魅一般的出现在远处，才惊魂未定，看向石碑所在之处。而在他原来站立的位置，此时多出了一个不人不鬼的怪人。萧逸风也瞳孔微缩，看向那个怪人，只见那人穿着一身破烂褴褛的衣服，缓缓转过身来，垂涎3尺的看向墨水瑶，嘿嘿笑道：“好久没有见过如此尤物，真是让人看了就欲火焚身了。”墨水瑶被他这毫不掩饰的目光看着，只感觉无比恶心。那人长得丑陋无比，尖嘴獠牙，耳朵细长而又尖，整个眼睛往外凸着，竟然是跟那些恶鬼没什么区别。不过身材倒是颇为魁梧，手上却是跟鬼爪一样。那怪人恶狠狠地盯着两人，随后寒光一闪，手一招，那块轮回石碑向他飞来，落入他手中。原来这石碑早已被他炼化，怪不得墨水瑶刚才拿不动。阁下是什么人？此次进入仙府的人中，应该没有你才对。墨水瑶沉声道：“我是什么人？嘿嘿嘿嘿，我都忘记我是什么人了。粗略一算，这已经是我在这仙府第3次看见人进来了。”那怪人嘶哑地开口道。闻言，萧逸风二人脸色大变。如此说来，这人就是前4次进入仙府但却没有出去的人，简直让人难以相信，居然有人能够一直留在这仙府之中存活这么久。要知道，这仙府中虽然能够恢复灵力，但灵力当中都带着一些阴森的鬼气，若是长时间吸收而没有手段清除的话，恐怕会像眼前这人一般，变得人不人鬼不鬼。这么说，阁下就是前几次进入仙府中的人，为何却不出去？墨水瑶开口问道。出去？若是能够出去，我又怎会不出去？哈哈哈哈！这个仙府就是一个骗局，进来以后根本就出不去。这个怪人疯狂地怒道。墨水瑶没想到会是这样的一个答案，一时之间不由愣在原地，不由愕然地看向萧逸风。阁下何必危言耸听？我看你不过是丢失了自己身上的玉佩，被困在这仙府之中罢了。萧逸风却淡淡地说道。见墨水瑶有点疑惑，他解释道：“这仙府玉佩与我们相连，若是玉佩毁坏，我们也就与这仙府的孤魂野鬼无异了。小子，看来你对这仙府了解颇深嘛。识相的赶紧滚，今天本座心情好，不想杀你。毕竟无聊了50年，这回可不能一下子都弄死了。”那状若鬼魂的人开口道。闻言的两人都有些色变，没想到这家伙居然如此变态，看来前面进入仙府的人应该都遭到他毒手。两人放出神识，细细的查探那人身上的气息，却只感觉探在他身上仿佛如泥入海一般，根本没有任何反应，反而让那怪人看了两人一眼，笑道：“不用再查了，我的修为你们是看不透的。那个小妞，现在给你2个选择，一是乖乖顺从我，当本座的炉鼎；二是被本大爷抓住后抽魂夺魄炼成傀儡。不过那样子就太没意思了。”他好像回想起了什么一样，颇为可惜道：“上一回进入仙府中的2个女子就是不肯配合，自尽身亡。本座炼成傀儡后，也就玩了不到10年，就一气之下捏碎了。”墨水瑶越听脸色越难看，而那怪人继续色眯眯盯着墨水瑶道：“你如此美貌，本座可舍不得炼成傀儡，太没意思了，赶紧选择吧。30几年本座都憋坏了，恶心的东西！我选择第3条路，那就是杀了你。”墨水瑶娇喝道，而后身边的月刃向前劈去，在半路上化作数道圆刃向那里怪人斩去。怪人脸色瞬间阴沉下来，冷声道：“敬酒不吃罚酒，不过没关系，本座抓住你以后慢慢驯服你。”他悠悠抬起一只跟鬼爪一样的手，五指轻弹，将劈来的月牙抬手之间就劈飞出去。而后他居然瞬间消失了，瞬移到了墨水瑶身后，五指成爪向墨水瑶抓来。他的鬼爪瞬间抓到墨水瑶的肩膀之上，墨水瑶吓得冷汗直冒，反手便是将手中短笔往后一刺，而后他身形柔若五谷一矮，化作无数花瓣，瞬间消失在原地。那些花瓣飞到萧逸风身边，重新凝聚出墨水瑶曼妙的身体，身上的衣物被撕破了一道大口子，香肩微露。缠绵阁，没想到你居然是缠绵阁的，那可真是太好了。缠绵阁的女子花样可最多了。那怪人手中拿着从墨水瑶身上撕下的布料，凑到鼻子边闻了闻，一脸陶醉的说道。墨水瑶只感觉心直直往下坠，神色凝重的开口道：“你是元婴期，元婴期怎么会出现在这里？”怪人哈哈大笑道：“我都忘记了，你们现在进入这仙府的人修为只能是金丹期了。不过我是之前进入仙府的，怎么样？美人乖乖臣服于我吧。”墨水瑶脸色凝重，他没想到对方居然是元婴期。对于如今只能进入金丹期的仙府，这简直就是整座仙府最顶尖战力了。自己虽然有办法对付金丹巅峰的鬼物，但这怪人可能与那些鬼物不一样，一身道法还在。难道真的没有别的办法了吗？沦为这么个恶心怪物的玩物，他宁愿去死。墨仙子，若不想沦为他的玩物，便听我的。就
就在此时，他听到了萧逸风的传音，让他颇为诧异。不过他脸色不变，仿佛根本没有听到一般，却悄然回道：“无尘道友，有何方法？后面这天梯，每一条天梯只能走上一个人，只要仙子趁机跑上其中一条天梯，他便无法再继续追捕你，唯有到宫殿之中再来与他纠缠了。”萧逸风道。闻言，墨水瑶心中一喜，但随即就陷入了沉思。自己离着最近的那一条天梯都还有数十米的距离，更何况还有一个元婴期守在天梯与自己中间，对方会瞬移，自己可怎么躲得过他的追捕？仿佛知道他心里在想什么一般，萧逸风传声道：“仙子不必担心，我会助你一臂之力。”萧逸风当然不是如此好心，而是一旦墨水瑶被对方制住，以对方在这仙府之中所向披靡的战力，恐怕自己和苏妙琴的后果也好不到哪去。以苏妙琴的美貌，若是落到这怪人的手中，萧逸风简直不敢想象。所以为今之计，便是将对方的吸引力都集中在墨水瑶身上，最好就能将对方引上这宫殿之内，否则苏妙琴来到此处，以苏妙琴的战力对上这个怪人，毫无胜算。两人打定主意之后，墨水瑶娇笑道：“没想到前辈竟然是元婴期的高手，那奴家委身于你，也倒也不委屈。”看到墨水瑶如此识时务，那怪人嘿嘿怪笑起来，仿佛极为受用。他淫笑道：“果然还是活得比死的好，那些死物一动不动的，连叫都不会，一点意思都没有。美人，你既然如此识相，本座会好好宠幸于你的。”那怪人此刻正站在其中一条天梯之前，离天梯有数十米。墨水瑶深情款款地向那怪人走去，嘴里娇笑道：“那前辈可要轻点宠爱奴家，奴家可还是厨子呢。”那怪人闻言，浑身都酥软了几分，双眼冒光，看向墨水瑶身上，怪笑道：“没想到你们缠绵阁居然还有你这等极品。”萧逸风也抬脚向那怪人走去，嘴里奉承道：“前辈英明神武，在下也愿意为前辈效犬马之劳，望前辈收留。”那怪人看了萧逸风几眼，然后露出意味深长的笑容道：“你这模样倒也颇为俊俏，既然如此识相，本座不如也收了你，与这美人一同伺候本座，岂不是快哉？”他露出一种回味的神色，喃喃道：“这100年间也有一俊俏男子陪伴本座10年，那滋味我到现在都记得，妖娆动人，不输女子。”闻言，萧逸风脸都垮了下来，心中不禁问候了他全家无数遍。他万万没想到，这怪人竟然如此荤素不忌，竟然还打起了自己的主意来。原本以为自己是为了保护苏妙琴清白，没想到还是为了保护自己屁股。在他体内的斩仙剑灵听到这话，笑得不停，万万没想到萧逸风还有被男人看上的一天。萧逸风杀意暴涨，这怪人我杀定了！他第一次如此想杀一个人。听到怪人的话，走向怪人的墨水瑶都为之一愣，随后痴痴地笑了起来，难得看见萧逸风吃瘪。墨水瑶娇滴滴道：“没想到前辈如此会玩，看来瑶瑶不会寂寞了呢。前辈可要最为疼爱瑶瑶才行。”他款款走到了那怪人跟前，伸手向那怪人胸前抚摸去，嘴里笑道：“像前辈这般有男子魅力的男人，瑶瑶最喜欢了。”他的手软弱无骨地碰在怪人身上，轻轻抚摸着，怪人不由得发出了享受的声音。但下一秒，墨水瑶的手成爪，用力一挥，瞬间在他身上抓出5道深可见骨的血痕来。这怪人的皮肤也不知怎么练的，墨水瑶全力出手之下，竟然还是无法破开他的胸膛。好在他本也不打着能杀他的心。怪人冷哼一声怒道：“贱人，我早知道你会有此一招。”然后一手向墨水瑶抓来。墨水瑶身形一晃，化作3个虚影四散开去。不远处，萧逸风怒喝一声：“受死吧，怪物！”随后他手中长剑化作无数道剑光落向那怪人，落在怪人周围，瞬间布出一个阵法，正是苏妙琴以前用过来困住那白蛇的雷狱剑阵，不过看威力却截然不同。萧逸风一向不喜欢用困阵，这是他为数不多学会的困阵。只见剑影密密麻麻落在怪人周围，数十道雷霆从那剑影之上向那怪人身上缠绕而来，瞬间将他绑住。怪人冷哼一声道：“你们这对狗男女，看我把你们抓住后怎么好好调教你们！”他手一挥，便将困在身上的雷霆给震开，怒吼一声，甩出几道爪刃，将墨水瑶四散开的分身给撕碎，却发现其中并没有实体。墨水瑶的身形出现在怪人身后几米处，而后化作飞花向那天梯之上飞去。想跑有那么容易吗？怪人冷哼一声，正打算瞬移追去，却被萧逸风斩来的数道剑光给挡住。萧逸风长笑一声，笑道：“就你这人不人鬼不鬼的，也癞蛤蟆想吃天鹅肉，妖孽受死！”他的话彻底激怒了这怪人。怪人怒道：“既然你要找死，那本座就先送你上路。”那怪人瞬移到萧逸风身后，向他抓来。萧逸风只感觉身后一股寒意袭来，顾不得想太多，他身形化作一滩水流，瞬间融化落入地上，让那怪人抓了个空。而萧逸风则在不远处重新凝聚身体，他心思急转，
咬牙之下，将手中长剑往地上一插，无数藤蔓瞬间升起，向那怪人抓去。但那怪人身形极快，瞬间移动到萧逸风身前不远处，挥手就将拦路的藤蔓扯断。然而萧逸风早有准备，就这一瞬间，他身前已经冒起了一片茂密的树林，将两人都笼罩在其中。他自己则往身后的树木一退，融入树木之中，瞬间消失在原地。花样还真多，雕虫小技，滚出来！那怪人怒吼一声，无数狂风往四周炸去，将那些树木都拦腰截断。萧逸风则出现在不远之处，吐了一口鲜血，回身看向墨水瑶。有萧逸风争取时间，此刻墨水瑶已经离天梯只有几米了，却还犹豫了一下，恰好也回身望向萧逸风。走，你还在那犹豫什么？萧逸风大喝一声：丑八怪，来抓我呀！抓到奴家，奴家就让你嘿嘿嘿！墨水瑶却调皮地冲怪人大喊道。怪人也发现了这一幕，脸色微变，连续瞬移着向墨水瑶追来。然而这一刻，墨水瑶回身看向萧逸风后，一咬牙，迅速向天梯之上飞去，显而又显地站上了天梯。天梯之上射出一道光芒，照在他身上，而后他身上那块轮回石碑飘飞起来，仿佛验明正身一般。随着墨水瑶站在了那道天梯之上，一道光柱冲天起，耀眼无比。那天梯前形成了一道光幕，将天梯给挡住。那怪物重重地拍在那光幕之上，被弹飞出去老远。萧逸风哪能浪费墨水瑶难得有义气，为他争取的时间，瞬间身形便幻化几道剑光，向另外一处天梯口飞去。那怪物怒吼一声，而后瞬间转身向萧逸风追来，身形瞬移之下极快。萧逸风回身丢出几件法宝，而后大吼一声爆！那几件由力得来的低阶法宝在空中炸成一片。萧逸风也是实在山穷水尽了，只能拿出这些低阶法宝来当做爆炸符来用。如此奢侈的行为，不是一般败家子能做得出来的。而这些爆炸只是阻挡了那怪人一瞬，他便继续瞬移向萧逸风追来。萧逸风一咬牙，吐出一口鲜血，用出了血遁秘术，加快了速度。墨水瑶自从站上那天梯之后，便一动不动，不知在干些什么。过了一会儿，他才浑身一颤，醒悟了过来。回过神以后，墨水瑶第一时间便看向萧逸风方向。见萧逸风用染血秘术加快速度，眼见着他已经快到第二座天梯之前，但那怪人却瞬移挡在天梯之前，墨水瑶脸上不由挂上一丝担忧。却见萧逸风毫不迟疑，继续向那怪人飞去。他将手中仙剑向那怪人丢去，在空中化作一道流光刺向怪人，却被那怪人一把握在手中。萧逸风脸上露出一丝心疼的样子，而后他手中拿出一个盾牌挡在身前。他果断的大吼一声爆！他竟然是将那怪人手中那柄落红给自爆了。中品仙器的自爆的威力，又岂是其他法宝可以比拟的？落红燃起无数的火焰，恐怖的炸裂声震耳欲聋，无数碎片如同利刃一般四射而出，漫天的火焰燃烧着。那怪人手持落红，首当其冲，被往后炸飞出去老远，浑身焦黑一片，到处都是密密麻麻的剑痕。由于他是站在天梯之前，被萧逸风炸了进天梯里面，身不由己落在了天梯之上。殿门上一道光照在怪人身上，他身上那轮回石碑浮出，一道光柱冲天起。怪人也跟墨水瑶一样，愣了一会，他还想冲出去，却被光幕所阻挡。被反方向炸远的萧逸风落地，咳出一口鲜血，但嘴里露出笑容道：傻子，你上当了。萧逸风的目标从来就不是自己踏入那天梯之上，因为自己若是踏上天梯，虽然自己自保没问题，但苏妙琴后面到来，免不了要遭到这怪物的毒手。所以说他一开始的目的就是故意引诱那怪物来到那天梯之前，利用仙气自爆将他炸进去。怪物怒吼连连，他万万没有想到萧逸风居然如此之狠，将一柄中品仙器说爆就爆。那可是中品仙器啊，多少人梦寐以求的兵器。而萧逸风因为早有准备，且又是落红的主人，只是吐出一口鲜血，而后他往怪人所在的天梯飞来，落在光幕之前。萧逸风走到那光幕之前，向那怪人冷声道：回我仙气之仇，不死不休，你等死吧！那怪人愤怒地砸在那光幕之上，然而他被困在那天梯之上，根本出不来，只能无能狂怒。墨水瑶见萧逸风安全了，不由放下心来，心中也佩服萧逸风的果断。刚才那种情况，若是萧逸风有一丝迟疑，恐怕就要落到那怪人手中。而萧逸风也是个舍得之人，竟然能瞬间打定主意，将那中品仙器给自爆了，换作自己。墨水瑶扪心自问，恐怕做不到像萧逸风这般果断。而他更没想到的是，萧逸风不是想自救，而是设计将那怪物给逼上那天梯之上，以保全自己师妹的安全。他对萧逸风的心智计谋感到佩服，也隐隐有些嫉妒苏妙琴。为什么自己就没有这么一个人为自己做到如此地步呢？萧逸风将怪人逼到了天梯之上以后，自己也找到了旁边的那一座天梯，踏了上去，陷入了跟墨水瑶一样的幻境之中，一动不动。
过了一会儿，才突然惊醒过来。他正打算往前踏上一步的时候，突然荒原之上突然奔出来3个人，一追两逃。被追杀的2个人正是洛云和刘月。2人如今颇为狼狈，被王老邪拿着双钩在身后追杀着。刘月拿着金刀掩护着洛云，且战且退。如今仙府就在眼前，王老邪也不再掩饰金丹期巅峰的修为，力压着刘月和洛云2人。原来他们2人虽然一路尾随着王老邪，却不小心在渡过鬼村时闹出动静，被他发现了，因此被他一路追杀过来。几人很快飞来到宫殿附近，看见了站在天梯之上的萧逸风2人，也看到了突然冒出来虎视眈眈盯着他们的怪人。几人不由停下了手，一脸疑惑看着那个怪人，毕竟他的目光诡异的让人毛骨悚然。没想到还有这么个成熟的女子，这次本座倒是有福了，接下来50年不会无聊了。那怪人虽然站在那天梯之上，却还是对洛云露出了垂涎的笑容。3人猜不透这怪人到底是谁，为何会突然出现站在这天梯之上，不由看向萧逸风2人。此人乃是前几轮留在仙府中不出去的人，乃是元婴期的高手。几位还是不要再内耗为好，否则我们无法对付这怪人。萧逸风沉声道。3人闻言脸色微变，没想到这里居然还有前几轮剩余下来的人，居然还是元婴期。此刻王老邪守在萧逸风旁边的那天梯之前，刘月护着洛云就想往另外一座天梯飞去，不料那王老邪却不依不饶地道：你们2个都给我留在这里吧。王老邪，你不要欺人太甚，没听说这里还有元婴期的高手吗？你若是再不依不饶，到时候大家都沦为此人的刀下亡魂。刘月怒喝道：什么元婴期，分明只是一头小鬼物罢了。若真是元婴期，他们2个哪里还有命？老夫才不信这鬼话，你们2个给我死来！王老邪却是突然狂性大发，向那2人继续追去。他手中双钩忽长忽短，神出鬼没，却威力巨大无比。洛云2人本来就被他一路追杀过来，体内本就空空荡荡的。刘月2人没有轮回石碑，被仙府压制着修为，再加上王老邪境界的压制，所以2人节节败退。刘月怒喝一声，拦在王老邪身前，大喝一声：洛仙子，你先走，这里有我拦着。说着，他横刀于身前，燃烧了身上的血液，向着那王老邪纠缠去。刘道友，洛云迟疑着看着他。走！刘月大喝，而后发狂一般，一刀又一刀，透支着生命向王老邪劈去。恐怖的刀芒像要斩破天地一般，王老邪一时间不敢射其锋芒，他只顾着攻击，完全不顾防守，要同归于尽一般。洛云看了他一眼，而后不再迟疑，全力向其中一道天梯飞去。刘月虽然是金丹中期，但在他这奋不顾身的打法下，王老邪也有些忌惮。但刘月却苦于没有轮回石碑，因此还是被王老邪压着打。眼看洛云离那天梯还有一段距离，而自己油尽灯枯了，刘月将手中的长刀一挥，向着自己右臂斩下。唰的一声，他的右臂齐根断掉，落向地面之上，把王老邪搞得一愣，不明白他在干什么。没想到还有修炼这独臂魔刀的一天。刘月的右臂化作一道血光，没入他手中的金刀里面，那把金刀瞬间变得血红一片。随后他身上重燃起无数的血气，他竟然一瞬间恢复了不少，继续纠缠着那王老邪，不得让他前行寸步。萧逸风看得无语至极，怪不得你上一辈子是独臂，有这种秘法，你能有一双手，到如今也是不容易了。没想到你这霸刀刘月还有为女人动情的一天，我还以为你这一辈子都是个刀痴呢。但人家洛云仙子可不管你这木头疙瘩。王老邪嘴里嘲讽道：给我闭嘴，我月的事情不需要你管。刘月好像被他激怒，彻底疯狂一般，每一刀都仿佛要与王老邪换命。但这种毫无章法的打法很快就被王老邪破去。王老邪躲过一刀后，重重一钩砸在他身上，他被王老邪砸飞，但他却借势向后遁去，落到了那天梯之前。王老邪脸色微变，没想到这家伙看似疯狂，却心思缜密，一切就是为了等自己放松警惕，好接近天梯。刘月身形一转，向那天梯飞去，却被天梯上突然冒出来的屏障给弹飞了出去。刘月愣住了，王老邪也愣住了，没想到这天梯居然还是认人的，想来是要有这轮回石碑才能踏入这天梯之上。你千辛万苦救助的洛云仙子也跑不掉了，天助我也！哈哈！王老邪狂笑道。闻言，刘月向洛云看去，见他即将到达另一座天梯，心中不禁悲苦万分。没想到自己付出如此大牺牲，却还是护不住他。他踏了出一步，怒吼道：王老邪，既然如此，那你便与我一起死吧！王老邪被他气势镇住，犹豫了片刻，突然远处一道巨大的光柱冲天起，却是又有一道天梯被点亮了。王老邪和刘月同时扭头看去，却是洛云所在的天梯被点亮了。此刻洛云站在天梯之上，手抱瑶琴，紧闭双目，仿佛瑶池仙子一般。这是为什么？他不是没有轮回石碑吗？王老邪愕然道。
刘月也一头雾水，两人却同时都发现了洛云身前飘着的一块石头，上面写着4个字：彼岸花海。原来不知何时，洛云竟然不声不响拿到了这彼岸花海的石碑，却一直不声张。刘月见自己心上人安然无恙，不由哈哈大笑起来。你笑什么？人家洛云仙子压根就没把你放在心上，拿到了轮回石碑，却一直不跟你说一声，你这可怜之人。王老邪毫不客气地嘲讽道：此事不需要你管，老子心里爽快。刘月豪气道，将大刀插在地上，仿佛生死置之度外。你便死在这里吧。王老邪恶狠狠道。接着突然一道黑光迅速如闪电砸向了刘月，刘月条件反射地用独臂接过那石头，却是一块黝黑的石头，上面赫然写着3个大字：黄泉路。在下既你是一条汉子，这块石头便赠予你了。却是萧逸风见他如此模样，心中有些感触，再加上刘月也是为数不多的顶级战力，便将自己手中的那块黄泉路石丢给他。这石碑居然能不受控制飞出此地。刘月微微愕然，没想到萧逸风会帮他，而后大笑道：没想到啊，吴尘兄也是性情中人，你这朋友我交定了，改日有空定要与你畅饮一番。而后趁王老邪没反应过来之前，咬住石头，拔刀飞起，一步踏上了身后的天梯。他所在的天梯上一道光柱冲天而起，再次点亮一座天梯。此刻已经点亮了5座天梯。王老邪也恶狠狠地看向萧逸风，怒道：多管闲事的家伙，你找死！此事与你何干？萧逸风冷笑道：这笔账老子记下了。王老邪恶狠狠地说道。他怕被萧逸风等人抢了宝贝，正打算去找天梯上去。就在此时，远处突然飞出2道长虹。王老邪愕然地回身看去，却发现是苏妙琴和凌霄2人。哈哈，小子，老子现在就去杀了你那千娇百媚的师妹！不，我要先在你面前凌辱她100次，让你亲眼看着得罪老子的后果。王老邪大笑一声，人间竟然还有如此角色！那老头，你敢动他，我就捏死你！他是我的！那怪人见到苏妙琴两眼放光，兴奋的大吼道：他没想到这一次进入仙府的人里面，居然有这等如此角色的女子。原以为墨水瑶已经够美了，没想到还有苏妙琴这等真正的仙子。呸！人不人鬼不鬼的，居然也敢口出狂言！回头老子把你头拧下来当球踢！王老邪怒道。萧逸风脸色瞬间变得极为难看，他没想到会在此时苏妙琴2人会从那野鬼村中出来。他原本想要引诱王老邪走上这天梯之上，因为在萧逸风的计算之中，苏妙琴还需要一段时间才能从里面走出来，而这段时间只要自己往天梯上走去，王老邪必定会担心仙府中宝贝被他们抢干净，从而先踏上这天梯。他却没有料到苏妙琴顺着那金光的指引，先一步踏了出来。王老邪狞笑地向着苏妙琴2人飞去。苏妙琴也看到了站在天梯之上的脸色难看的萧逸风，他脸色微喜。不过他们2人都注意到了那朝他们飞来的王老邪，而且居然气势突然大增了，看样子来者不善，不由凝神以待。小丫头，要怪就怪你那不知死活的师兄得罪了老夫。不过像你这等绝世美人，老夫也是从来没有享用过了，没想到今天就要尝尝鲜了。王老邪笑道。苏妙琴面色微变，娇喝道：你这家伙真是为老不尊！我爹是问天宗无涯殿殿主，你敢动我试试？在下也奉劝前辈，还是不要打苏仙子的主意为好。凌霄也站出来护在了苏妙琴身前。怎么今天一个个都喜欢当护花使者吗？王老邪阴森森地说：我若非要碰他，你这个小白脸能奈我何？今天便要你这小白脸知道老夫的厉害！说罢，王老邪率先向2人攻来，凌霄则怡然不惧，手中折扇微转，同时向他冲去，嘴里淡淡说道：护花使者，在下一直都是，从来都是。2人瞬间战作一团，但凌霄明显处于下风。不过他的折扇之中仿佛带着一种剧毒，倒是颇为让王老邪忌惮。我才不需要你这人相救，我不需要成你的情。苏妙琴娇喝道，随后化作一道流光向着远处的天梯飞去。小子，听到了吗？人家可不领你的情。说罢，王老邪手中用力逼退凌霄后，竟自向苏妙琴飞去。凌霄在身后紧追不舍，但修为的差距让他一时半会追不上王老邪，只能眼睁睁地看着王老邪接近着苏妙琴。萧逸风亦为苏妙琴捏了一把冷汗，怒喝道：王老邪，你若敢动我师妹一根头发，我定将你挫骨扬灰！哈哈，我不只要动你师妹，还要当着你的面动。等一下她在我身下婉转承欢的时候，希望你也能狂叫为老夫助兴。王老邪邪笑道：上面那老怪，你若敢动我的女人，老子弄死你！怪人也暴喝道，仿佛比萧逸风还急：闭嘴，敢对我师妹不敬，算上我仙剑的仇，回头我定将你魂魄燃烧个上百遍！萧逸风满头黑线，
但两人被困在天梯内，也无能为力。萧一峰只能祈祷盘龙玉佩能将王老邪给杀了。眼看着王老邪就要追上苏妙琴，在他伸手即将碰到苏妙琴的一瞬间，突然之间一道红光从远处袭来，瞬间砸在他手上。王老邪的手瞬间被融化掉，他惨叫一声，被击飞出去老远，断手上的火焰还在熊熊燃烧，还在向其他地方烧去。他只能用钩子将手臂砍掉，才避免了被烧成焦炭的情况。突如其来的变故把所有人都震惊了，因为这道光亮并非来自任何人，而是来自这宫殿之内，从其中一道还没有人走过的天梯的大门处飞出来的。王老邪此刻一只手臂已经彻底消失，跟刘月一致，他惊疑不定地看向苏妙琴。此刻那一道红光从那大门中间射出，照在苏妙琴身上，牵引着苏妙琴往那道天梯处飞去。凭什么？这到底是凭什么？大家都有轮回石碑，为什么他就能有仙府的护佑？王老邪心态都崩了，这都什么和什么？自己拼死拼活闯过仙府，而苏妙琴则直接被那仙府牵引过去。真这么偏袒，自己还争个什么？那道红光却完全不理会他的怒气，将苏妙琴牵引到了那道天梯之上。而后苏妙琴身上的石碑化作一道亮光冲天起，将天梯给点亮。点亮以后，苏妙琴却不像其他人一般在天梯之上愣住，而是直接被红光牵引着往那殿内飞去，瞬间消失在宫殿之内。萧一峰也被这变故给惊呆了，跟其他人一个想法，这是什么鬼？保送吗？眼前的一幕是如此的荒诞，自己等人拼死拼活，而苏妙琴却直接被这仙府给护送进去了。王老邪此刻有些怀疑人生，他恶狠狠地回头想找凌霄发泄一下心中的怒火，但身后哪里还有凌霄的人？凌霄早发现苏妙琴安全无虞之后，第一时间就往剩下的天梯飞去了。此刻凌霄站在另一座天梯前，潇洒地打开折扇，朝王老邪挥了挥手，便踏了上去。那道天梯也冲起一道耀眼的光芒，至此10道天梯已经被点亮了7道。王老邪知道这仙府之中已经没了其他人，更何况此刻墨水瑶由于没有管其他人，已经走到了第7道石阶了。那状若恶鬼的也在第3道天梯之上，他不再犹豫，向着剩下的3道天梯其中一道飞去。他落在了天梯之上，那天梯点亮，而从他身上飞出的石头上面赫然写着鬼门关3个大字。萧一峰哪里还不明白，第一个在鬼门关醒来的根本不是墨水瑶，而是这个老鹰逼王老邪。只是他默不作声地将鬼门关的石碑给收起，却不知他为何没有将其他石碑也一起收了。估计是知道石碑有一块就足够，其他人无法威胁到他的安全，因此对其他人不管不顾，想要让众人为他探路。突然天梯之上传来一个声音：10殿阎罗，10殿齐开，轮回之路开启，进入轮回之门，可获得天命之书。而后他问道：仍缺2路，是否放弃点亮？所有人都被这声音给震惊到了。从这字面意思来说，只要10个天梯都被点亮，那传说中的轮回之路就会开启，传说中的至宝天命之书就会出现。但自己如今只有8人，也只有8块石碑，还有一道天门还没人点亮，更何况那块石碑也不知道在何处。此刻个人持有的石碑分别是鬼门关、王老邪、黄泉路、刘月、彼岸花海、落云、忘川河、萧一峰、奈何桥、苏妙琴、黄泉渡、墨水谣、野狗村、凌霄、金鸡岭、野鬼村、丰都城、怪人。仍然有2块石碑不知所踪，要错失机缘了吗？可恨啊！原来10道天梯点亮就能召唤轮回之门，不过为什么200多年来第一次主动提醒此事？怪人喃喃道：就不能回头去找那石碑吗？王老邪问道。知道传说中的天命之书近在眼前，他心头一片火热。黄泉路上不给回头，若是给回头，本座怎么会被困在此处？怪人神色复杂道。众人这才知道，这整个轮回仙府竟然都属于黄泉路，而黄泉路根本回不了头。渡过了花海，便无法再回到花海之内，也就不存在回去再重新拿到这石碑的可能性。他们一路走来都没有想过回头，因此压根就没发现原来无法回头。自己等人一路走来，若是就算发现了这石碑的不同寻常，恐怕也会错失掉其他石碑。下一个50年，我再持石碑来此处。王老邪道。轮回仙府每开启一次，这些石碑就会重新回到原处，根本无法带出去。怪人冷笑道。墨水谣也被这声音给惊醒，几人正在可惜着，叹息自己居然错过了这天大的大机缘。还有2块石碑根本不知在何处。萧一峰和几人一样，都没有想到所谓天命之书竟然是要如此才会出现。他倒比其他人清楚为什么这次仙府会发出提醒，因为现在10块轮回石碑都在此地。萧一峰却拿出了2块轮回石碑，
赫然是写着野鬼村和金鸡山的石碑，笑道：“诸位，想不想要这天命之书？”所有人为之愕然，没想到萧逸风居然还有2块轮回石碑，继而狂喜。眼看时间快到，萧逸风咬破手指，在那2块轮回石碑上融入自己的血液，留下神魂之后，将那2块轮回石碑用力一抛，2块轮回石碑仿佛受到牵引一般，一左一右飞向剩下的2道天梯，瞬间2道金光冲天而起，10道冲天的光柱彼此呼应，天空之中卷动一个巨大的漩涡，轰隆隆的声音中，伴随着电闪雷鸣，一道巨大的金光从天上砸入神殿之内。圆形的神殿突然被染成金色，上面的恶鬼同时仰天长啸，神殿开始转动起来，在转动过程中变得更加高大宏伟，而神殿顶端的那块能量球都被染成了金色。神殿开始往高空之上继续飞起，拉动着锁链哗哗作响。仙府中那个宏大而威严的声音响彻所有人的耳边：10块轮回石齐聚，轮回试炼开始，轮回之路开启，轮回之门开启，踏入轮回之门者获得天命之书。所有人都狂喜不已，眼中一片火热，没想到自己还能有机会得到这传说中的天命之书，而这东西居然还真的还留在这仙府之内。要知道，这天命之书可是连大成期高手都为之打破头的宝物。而那怪人也是满脸欣喜，天命之书要是让自己得到，他岂不是也可以离开这仙府，不用再被困于此地？神殿突然一震，突然萧逸风他们脚下的天梯也开始旋转起来。很快，萧逸风脚下的天梯就与旁边的那怪人的天梯合并在一块，又继续往墨水瑶脚上的天梯合并去。萧逸风吓了一大跳，没想到10块轮回石碑聚在一块，居然会让这些天梯都合并成一条。而他此刻正在第1个石阶上，那怪人站在第3个石碑上面。好在合并后，石碑变得高大宽广，仿佛巨人走的一般，两人只差2个阶梯，居然隔着20来米。怪人见状想回头向萧逸风飞来，却发现根本无法走回头。原来在这天梯之上，也还遵循着这黄泉路莫回头的规则，只能往上走，根本回不了头。墨水瑶的石梯很快与2人的石梯合并，不过由于墨水瑶走的时间比较早，早已经走到了前面的第7梯，倒也不会与怪人相遇。其他几人见状，哪里还不知道这天梯的规则，一个个都老实本分，根本不敢再往前走，怕与那怪人撞在一块。只有王老邪，由于心急早已经踏到了第3个天梯之上，他凝神小心戒备着。很快10条天梯都已经合并成为了一条，整个天梯变得更加宽阔。神殿高居天际，天梯高耸入云，真成了名副其实的天梯。而那10个宫殿门也合并成了一个金灿灿的大门，上面的字变成了轮回之门。第3个阶梯上，王老邪小心谨慎地盯着对面的那怪人道：“装神弄鬼的东西。”那怪人虽然最恨的是萧逸风，但眼下这人居然敢打他看上的女人主意，还敢骂他，也是他的眼中钉。怪人狞笑一声道：“像你这样子的老头，连当奴仆都没有资格。”说罢，他想瞬移而去，却发现在这10梯之上根本无法瞬移，也无法飞行。王老邪怒极反笑说道：“老夫倒要看看你这不人不鬼的怪物有什么本领。”说罢，单手持着钩子向那怪人冲来。怪人放弃瞬移，身形仿佛瞬移一般，化作一道残影，瞬间来到王老邪面前，一掌向他胸口抓去。王老邪被吓了一跳，他没想到这怪物的速度如此之快，他一只手被那金光给击毁，只得单钩横于胸前。只听当的一声，王老邪被击得倒飞出去。在半空之中，王老邪手中单钩不断的挥舞着，化作一道倒钩引向那怪人攻去。怪人却不管不顾的横冲直撞，也不躲他的钩子。王老邪的钩话落在他身上，居然像不痛不痒一般。怪人吐出一口浓郁的绿气，里面有个小小的身影向他袭来。元婴离体，王老邪手中的钩子瞬间被打碎。王老邪被吓得亡魂直冒眼前，这人竟真的是元婴期。他不敢再停留，狼狈的往前面的天梯一滚，却又瞬间愣在原地。萧逸风知道他这是落在了这10梯之上的幻境考验中。怪人冷笑一声，吞回元婴，也向前走一步，两人并肩站到了第4个石阶之上。现在就看谁醒得更早了。在第7个石阶上的墨水遥见那怪人向他追来，哪里还敢犹豫，继续向前走去。自己若是落到这怪人手里，那可是求生不得，求死不能。在第1个石阶之上的萧逸风几人对视一眼，所有人都陷入了两难的抉择之中。前方有那怪人堵路，无法再上前，若怪人不走，他们根本就没办法继续往前。现在唯一有资格继续向前的，就只有在第7个石阶上的墨水瑶了。众人紧张地盯着王老邪和那怪人，突然之间，那怪人浑身一震，醒了过来。他脸上露出狰狞的笑容，走到王老邪身后，一爪穿透了王老邪的后心，手里捏着王老邪的金丹。王老邪这才如梦初醒般醒了过来，张口吐出大口大口的鲜血，
艰难地回身望向那怪人，脸上满是不甘。他想要自爆，但金丹却已经捏在那怪人手中，还被那怪人丢进嘴里嚼了起来。王老邪无力地倒在了那石阶之上，怪人轻蔑地看了他一眼，冷声道：“就你这点实力，也敢跟本座抢女人，不知死活的家伙！”随后怪人取走他身上的储物戒，一脚将王老邪踢下天梯。王老邪的尸体在半空中翻转着，落入深渊之中。无数恶鬼见状扑向他的尸体，瞬间就将他给瓜分了。萧逸风倒一点不同情这老货，居然敢打苏妙琴主意，只是遗憾不能亲手将他挫骨扬灰了。怪人回身望向萧逸风等人，脸上露出狰狞的笑容。他一时之间有些犹豫，到底是上去追墨水瑶，还是说留在原地守株待兔，等萧逸风等人。凌霄、洛云几人都脸色难看，特别是洛云，花容失色。他没想到这怪人竟真的是元婴期的高手，若是落在他手里，自己恐怕绝无幸免的道理。萧逸风此刻则在担忧苏妙琴的安危，到底是什么东西将他给牵引到神殿中？那东西的目的是什么？到底苏妙琴身上有什么值得他如此做的？他百思不得其解，迫不及待的想去救苏妙琴，但前面又有这怪人拦路。他强制让自己镇定下来，回想苏妙琴身上值得对方看重的东西，难道是不死鸟原血？不对，苏妙琴的诡异从一开始就出现了，一开始就是他频频发现那些石碑。萧逸风突然想到一种可能性，清虚真人。苏妙琴乃是无涯殿殿主苏千亿的女儿，跟苏千亿一样是火灵根的，修炼的功法是再正宗不过的问天九卷，而且是再明显不过的无涯殿的功法。想到这他就明白了，应当是在这殿内的清虚真人将苏妙琴给牵引过去。但萧逸风却没有丝毫高兴，因为上一次50年之后，自己再进来的时候，清虚真人已经死得再不能再透了，没有任何一丝神识留下。这说明了什么？说明清虚真人如今已经在神魂溃散的边缘。一个神魂崩溃边缘的大成期高手的灵魂，在求生欲的驱使之下，很难想象他会对苏妙琴做些什么。总不能真的是这么好心请苏妙琴过去对他传功法不成？修仙界的残酷，萧逸风可是最有感受。想到这里，他不由更加焦急起来。随后他眼睛一亮，突然想到一种方法。此刻怪人镇守在那天梯之上，仿佛打定主意要拦截他们几人。却见萧逸风突然诡异一笑，随后咬破手指点在自己的眉心之上。他身上突然疯狂地运转起火属性的功法，身上有重重的烈焰燃烧起来。他身边的几人都一脸莫名其妙，不明白萧逸风突然在此处运转功法是何用意。问天宗无涯殿萧逸风求见清虚真人，弟子身上有宝物，对真人有用，还望真人一见。萧逸风朗声道，他的声音在整个天梯之上回响的。其他人一脸愕然，什么清虚真人？他不是无尘吗？怎么又变成了无涯殿的弟子萧逸风？小子，你不要再装神弄鬼了。你若是老老实实当我的男宠，我还可以饶恕你刚才的不敬。怪人嘿嘿怪笑道。几人闻言不禁头皮发麻，凌霄和刘月突然之间也觉得浑身恶寒，看向怪人的眼光有些恐惧。突然一道红光再次从那大殿之内飞出，照在萧逸风身上，仿佛是在查看萧逸风一般。大殿之上的那个巨大的雷球愤怒了，射出一道雷光砸下那道红光。红光不再犹豫，瞬间牵引着萧逸风往神殿中飞去。红光速度极快，路上那怪人想拦截，一爪抓向那红光内的萧逸风，却被那红光所弹飞，在地上重重吐出一口血来。他只能眼睁睁地看着那红光带着萧逸风瞬间穿过了这一条天梯，飞入到轮回之门内。其他人面面相觑，这尼玛的一个个都什么鬼？仙府都可以走后门了吗？怪人愤怒地怒吼着，看着萧逸风离去之后，回身看了几人一眼，不再犹豫，继续向天梯之上继续迈去。他担心这两人将宝贝给抢走了。苏妙琴他可以不在意，墨水瑶他也可以不在意，但这小子可是古怪的很。第一块石阶上的众人长舒一口气，继续往前走去。压力来到了在天梯前方的墨水瑶，见萧逸风已经离去，后面又有怪人追来，墨水瑶加快脚步，继续向前走去。萧逸风被那红光牵引着飞入到大殿之内，而后带着他迅速地赶往殿内的高处飞去，不一会儿就穿过了重重的屏障。萧逸风看着这熟悉的路线，这一路掠过的路线都是自己曾经走过的，果然是清虚真人正在牵引着自己。他长叹一声，对付一个大成期残魂，可比对付那怪人还要危险多了，这是他所遭遇的最危险的一次危机。为什么自己老遇到这些比自己高级这么多的大佬？他在心里细细想着对策。来不及多想，在突然穿过一个屏障之后，萧逸风眼前突然一亮，来到了一处鸟语花香的小世界之中。这是一片碧绿喜人的草坪之中，一望无际，草坪里面草长莺飞，一派祥和景象，让人心情开朗。在这草坪里面只有一棵巨大的柳树，树立在草坪中间，无数垂柳落下，在风中飘舞着，
显示着此处的一片祥和宁静。在那树下，此刻站着一道曼妙的身姿，一身碧绿衣裙在和煦的微风中飞舞，不是苏妙琴是谁？树下还有一个老人，背靠着那棵巨大柳树坐着，他身穿着一身青色的道袍，须发皆白，童颜鹤发，飘然有出世之姿，却又有着和蔼可亲的模样。红光拉着萧逸风往那树下飞去，他被牵引来到树下之后，红光就上去了。苏妙琴看见萧逸风喜不自胜，开心地冲萧逸风说道：“小风，你也来了。这是我们无涯店的前任店主清虚真人，也是我们的师祖。清虚师祖可好了，见我受伤，还给我梳理了一下身体的暗伤。”萧逸风见到他安然无恙，略微放下心来，冲他笑了笑，而后踏前几步，向那树下坐着的清虚真人行礼道：“无涯店弟子萧逸风见过清虚师祖。”“好好，小子，在外面你是怎么知道在这里的是我的？”清虚真人轻轻抚须笑道，而后疑惑问道：“清虚师祖施展的乃是最正宗的问天九卷，而且对妙琴师姐关爱有加，弟子也是猜测罢了。”萧逸风恭敬道：“哈哈，没想到我无涯店这么多年来，竟然又多了2个天之骄子，小小年纪筑基9层，当真是后生可畏。”树下的老人乐呵呵的开口道：“侥幸而已，弟子不敢当。”萧逸风谦虚道：“哎，当年贫道进入这轮回仙府后，却被困在这数百年，沧海桑田，也不知道无涯店如今是什么情况，是谁在主持店中事务？”清虚真人突然有些感慨的开口问道。萧逸风自然是知无不言，言无不尽，将无涯店这些年的窘迫处境都告知了他。苏妙琴更是气鼓鼓的添油加醋。听到萧逸风2人说完了一切之后，清虚真人长叹一口气说道：“都怪贫道急于振兴无涯店，却被困在这里数百年出不去，才导致传承断绝。贫道是无涯店的罪人啊！师祖不必自责，师祖脱困以后，一定能重振我无涯店的。”萧逸风劝慰道。清虚真人微微点头，而后看向苏妙琴，笑呵呵道：“如今是你父亲苏千亿那小子当店主，确实是出乎老夫的意料。那小子当年可是最皮了。”苏妙琴闻言，眼睛一亮，笑道：“清虚师祖，你是说爹当年最调皮了？快给我说说，我回去好取笑他，让他整天板着脸教训我。”清虚真人摸了摸身前的胡子，笑道：“当年最不努力的就是他，整天想些异想天开的想法。不过最有创新的也是他，他能成为店主，老夫虽然意外，但却不吃惊。清虚师祖，这些年来我们无涯店可饱受其他店欺压了，等师祖你出去以后，一定好好教训他们，出一口恶气。”苏妙琴气鼓鼓地说道：“这是当然，老夫脱困以后，便将这一身传承重新传承下去，恢复我无涯店的传承。无人可再小觑我无涯店，我无涯店的万雷天域可是名震修仙界的绝技。”清虚真人笑道。苏妙琴连连点头，一副相当有信心的样子。萧逸风默默地看着这一大一小其乐融融的样子，环顾一周后，长叹一口气：“小友为何叹气？”清虚真人疑惑地问道。苏妙琴也向萧逸风看来。萧逸风上前一步，将苏妙琴拉到身后，冲清虚真人躬身行礼道：“弟子愿将这一副身躯献给师祖，助师祖脱困，只求清虚师祖放过师姐。”听到萧逸风的话，苏妙琴不由一脸愕然，疑惑地问道：“小风，你在胡说些什么？什么将身躯献给师祖？快向师祖赔罪！”萧逸风却完全不管他，依旧静静微微弯身，看着清虚真人一动不动。而清虚真人脸上的笑意也散去，眼光炯炯有神看着萧逸风。苏妙琴并不傻，很快也从这气氛中感觉到了不对劲。“清虚师祖，你告诉我，这不是真的？你可是我们师祖啊！”他难以置信地开口道。“萧小子，你果然很聪明，你是怎么猜到的？”清虚真人叹了一口气，看向萧逸风：“师祖在无涯殿的魂灯早已经熄灭，师祖应该只是一道残魂罢了。清虚师祖若是想要出去，必须要重新找一具躯体夺舍。弟子愿献出这一具身体，助师祖重获自由。”萧逸风苦涩道。见到清虚真人没有否认，苏妙琴才终于意识到，眼前的清虚师祖真的是想夺舍自己。他心中满是荒诞和难以置信，看萧逸风居然主动提出让他夺舍，以保全自己。他赶紧上前一步拉住萧逸风，对清虚说道：“清虚师祖，你不要听小风的，他资质可差了。你要夺舍就夺舍我吧，求清虚师祖放过小风。”见状，萧逸风瞬间回身将苏妙琴制住，施展禁制将他困在原地，让他无法开声也无法动弹。苏妙琴没有想到萧逸风会对他动手，一时之间被控制得严严实实，一动不能动，只能用美目冲他怒目而视。“你们2个倒是有情有义，抢着让贫道夺舍，特别是你小子，知道贫道要夺舍，还敢主动送过来。”清虚真人哑然失笑道，而后他摇摇头道：“
不过你倒是徒劳了，贫道若要夺舍，当然是夺舍这小妮子的不死鸟之躯。清虚真人却开口道：师姐的不死鸟之躯，当然是天上地下难得的体质，但师姐毕竟是女儿身，师祖应当不想顶着一个女子的样貌到处走吧。他顿了顿，又开口道：而且师姐的身份敏感，如今师尊已经是大成期高手，如果被师父发现你夺舍了师姐，恐怕会不顾及师徒之情与师祖不死不休。而夺舍我就没有如此忧虑了，我只是个微不足道的弟子，就算师父发现了，念在师徒之情上，也不会对清虚师祖怎么样。你说的倒颇为有理，但这不死鸟之躯还是诱惑太大了。我辈修道之人区区男女之别早已经看透。清虚真人却是不为所动。萧一峰无语了，我说破了天，你还是要当女装大佬？若是有更好的体质呢？弟子有信心在体质上会比师姐更有优势。萧一峰说道：就凭你这杂灵根，虽然你修为不错，但长远来说肯定还是这丫头更好。清虚真人哑然失笑，摇头道。萧一峰不再多说，伸开双手，只见他浑身的穴道一一亮起，多如繁星，而且尽数被点亮。在3种顶级功法多年潜移默化下，他体内的经脉粗大而又结实，真气更是浩瀚如星海，一身的根基厚实的吓人。清虚真人何等眼力，也被他这前所未见的厚实根基给吓到了。萧一峰知道仅凭这些还无法打动他，微微一笑道：清虚师祖请再看。他浑身亮起，将行宫路线毫不掩饰地展示在清虚真人面前。他先是运起了问天九卷在体内运转，正当清虚真人有些疑惑的时候，他突然无缝切换到了无香心经的功法。清虚真人被他这诡异的切换给吓了一跳，但他的展示还没有结束，萧一峰又将自己体内的真气给转换成了星辰真解。这下子清虚真人是真的被他给吓到了，眼前这小子在他面前施展了3种截然不同的顶尖功法，且彼此融洽无比，浑然一体，仿佛本就应该如此一般。他神色凝重，相信以清虚师祖的眼力，能看得出我这具身体的奥妙和潜力。我这身体继续修炼下去，不弱于任何人。萧一峰自信地笑道：你这身体倒颇为有意思，你这想法也颇为异想天开，更难得的是你机缘逆天，居然得到了这些。清虚真人点了点头，只要清虚师祖答应能放过师姐，弟子愿意将剩下的后续秘密一并送与师祖。当然，清虚师祖需要立下心魔之誓，弟子信不过师祖。萧一峰沉声道。苏妙琴从后面看不见萧一峰的功法变化，但却知道他们2个仿佛要达成协议，焦急的在那拼命的眨眼使眼色。却不料清虚语气一转道：若不是贫道能够看到整个仙府的情况，对你小子一路所作所为了如指掌，恐怕就答应你了。你似乎从来不做没有把握的事情，又岂会这般好心？萧一峰没有想到自己入仙府后，一举一动都在他的监控之下，知道这老狐狸不是这么好对付的。自己一路过来的表现已经引起了他的警戒，若是给不出一个完美的理由，他是断然不会夺舍自己。弟子只是一个无父无母的孤儿，师父师娘从小对弟子关怀备至，萧一峰无法回报，自当护师姐性命，不知这理由清虚师祖可满意？萧一峰回答道：当然不满意，我从你小子行为举止看乃是铁石心肠之人，又岂会因这小恩小惠而断送性命？清虚真人摇摇头道。萧一峰叹了口气，然后回身看向苏妙琴，深情款款地说道：我能对所有人都断情绝义，唯独对师姐不能。我自小孤苦，与师姐一起长大，她对我来说与别人不一样。他轻轻抚上苏妙琴的脸，苦涩笑道：或许师姐只是把我当成一个小跟班，但在我心中，她是从小照进我心中的白月光，我只愿能够终生陪伴着，在她身边就心满意足了。如果我们只能活一个，那只能是她。闻言，苏妙琴眼中眼泪不断滑落，脸上露出挣扎的神色。萧一峰面向清虚真人躬身，行一礼道：或许师祖无法理解，但情不知何起，一往而情深。弟子不求其他，只求清虚师祖在我死后，只抹去师姐的记忆，不伤她性命，弟子便满足了，求师祖成全。说罢，他最后再回头望向苏妙琴，眼中有释然，有遗憾，还有深深的眷恋。他开口说道：师姐永别了，往后余生我不能再陪你走了，以后就不要再任性了，再惹祸可没有我给你背锅了。仿佛预感到了什么一般，苏妙琴眼中满是祈求。清虚本来不相信他，还想让他别惺惺作态了，却见萧一峰果断抬手一掌拍在自己额头上，只见无数魂光从他身上冒出四散去，他竟然主动散去灵魂。这一举动把清虚真人和苏妙琴都给镇住了。苏妙琴眼神呆滞，只有泪水如泉水般涌出，仿佛灵魂也一起消散了一般。那漫天星光一般的纯净魂光从他身上缓缓散出，他仿佛失去了灵魂一般，站在原地，双手无力地垂下。
竟然主动抹去了自己的三魂，倒是个狠人，却也是一个痴情种子。清虚真人长叹一声，在他看来，现在的萧逸风就只剩下一具躯壳以及承载记忆的七魄罢了。为了能让自己相信他，选择夺舍他的身躯，他竟主动将自己的三魂给散去，只留下了保存记忆的七魄。如今已经是一个天然的避暑好去处。闻言，苏妙琴眼中泪如雨下。此刻他心中有无数千言万语，还有后悔，然而都已经迟了。萧逸风已经化作了一具躯壳，留给他的只有最后那一段刻骨铭心的独白。清虚真人看着苏妙琴和萧逸风两人，一时之间陷入了两难的抉择。萧逸风无疑是一个最佳的夺舍对象，但苏妙琴也是。若是夺舍了苏妙琴，一旦暴露，定会引来苏千亿不死不休的追杀。而且苏妙琴乃是一个女儿身，说到底他还是有些许抗拒。然后他突然又想到了一种可能，若是夺舍了萧逸风，再将苏妙琴这段记忆给抹除掉，有了萧逸风的七魄补全自己的魂魄，自己能保证不露出丝毫破绽。在将来自己能重掌乌鸦殿，萧逸风这具躯体潜力也不可限量，三教合一倒是个匪夷所思的想法。如此一来，自己不仅能夺舍到一具完美的躯体，连将来最完美的道侣都有了。没错，他竟然是想让苏妙琴成为他的道侣，不死鸟转世的道侣，想想都令人激动。从苏妙琴对萧逸风的表现来看，他对他并非无情，反而用情颇深，只是自己并没有意识到罢了。他越想越觉得这个主意极妙，忍不住长笑起来。见苏妙琴仿佛有话要说，心情大好的他弹指一挥，将苏妙琴的哑穴解开。他笑道：“这小子倒是个痴情种子，白白送我一场天大机缘。你杀了我吧，不然我爹不会放过你的。反正小风死了，我也不想活了。”苏妙琴泪流满面，失魂落魄道：“我可舍不得杀了你，你爹也不会杀我。等我将这小子夺舍了，再将你的记忆抹除一部分。以你对这小子的用情，将来我还能拥有一个不死鸟转世的道侣呢。”清虚真人大笑道。苏妙琴闻言心直直往下坠，随后难以置信地说道：“你怎么能如此无耻？你杀了我吧，我宁死也不愿。”他简直不敢想象自己由于记忆缺失，把对方认为是小风，从而与对方结为道侣的情况，却知道这是极为可能的事情。这可由不得你了。清虚真人说到此处，他的魂体从体内飞出，化作一道红光，瞬间没入了萧逸风体内。一进入萧逸风体内，他就发现里面果然广阔无垠，这小子居然连识海都如此宽广，果然是捡到宝了。他心中狂喜，向着萧逸风的识海深处飞去，打算占据他的识海。他向前飞着，却发现这识海璀璨无比，气象磅礴，识海中间还有一株青莲在那摇曳着，洒落道道清辉。这是怎么回事？识海中青莲，这是何等异象？这小子天生不凡啊！他就在萧逸风的识海搜寻着，却又里面发现了一卷烙印在灵魂之上的契约。他不由震惊道：“神器认主契约，这小子居然有神器契约！也难怪他如此激动，毕竟神器的数量稀少，更何况还是神器的认主契约。他之所以认得出来，是因为无涯殿的传承神器墨血剑就是一把神器，不过他签的不过是剑灵签约，而如今这契约不知道为何没有随着这小子消散，难道要传给自己了吗？”想到此处，他不禁长笑起来。天生异象，神器契约，三教合一，不死鸟道侣，任你再逆天又如何，全都便宜了贫道！哈哈哈哈！清虚师祖为何笑得如此开心？师祖若知道我还有一位大成期道侣，岂不是笑得更开心？淡淡的声音从他身后传来，他愕然回头，只看见萧逸风站在他身后不远处，而他旁边还站着一个红裙的绝色女子，看自己的眼神仿佛看傻子。你还活着？怎么可能？你不是已经散去三魂了吗？清虚真人震惊道，毕竟在进来以前，他可是再三扫过萧逸风的状态，确认无误才敢进来。散倒是散了，不过却不是我的三魂，我只不过是将一头金丹期的鬼物的三魂给散去罢了。萧逸风笑道，为了把这家伙骗进来，自己演技大爆发，表现出了一副深情款款的样子，差点没把自己感动到了。为此他可是跟展仙讨价还价了半天，展仙才愿意帮他这个忙，帮他将三魂七魄分开，再由展仙负责将那鬼物的三魂给散去。为了模仿出萧逸风的气息，萧逸风还斩了自己的一部分魂光，而他却躲入了斩仙剑内潜藏起来。为了不让他发现，他一丝气息不敢露，对外面一无所知，直到清虚来到斩仙附近。斩仙帮忙的代价是萧逸风将来要百倍偿还于他。萧逸风不由暗骂一声，斩仙这小妮子心可真黑，不过自己能活下来已经是万幸了。斩仙魔剑，清虚顿时认出了这股熟悉的气息，毕竟自己的师傅无崖子就是死于这把魔剑之下。他没想到萧逸风体内的神器居然是这一把魔剑，这家伙是把狗骗进来杀，想关门打狗。
此刻他哪里还不知道自己上了萧逸风的当，如今的情况相当危险。他色厉内轧道：“小子，你果然狡诈！但如今是神魂之战，老夫毕竟是大成期，哪怕你加上这一把斩仙，你认为你有胜算吗？你这舍贫倒是夺定了！区大成期残魂也敢口出狂言，在我的识海内都已经死过一位渡劫期魔君，也不在乎再多一位大成期。”萧逸风笑道，随后将莫天青的灵魂气息逼了出来。莫天青，你是莫天青？清虚真人震惊了，而后头皮发麻。斩仙揍他，给我好好做这老而不死的死老头！先别急着弄死他，我要将他挫骨扬灰，魂魄点天灯。萧逸风狞笑道。斩仙白了他一眼，不过还是化作一道猩红的红光向清虚真人扑去。萧逸风也用出离魂锥等魂魄攻击绝技向清虚真人攻去。一回生二回熟，他如今对付夺舍简直是炉火纯青。但清虚真人并不像莫天青那样菜，虽然两人都一样虚弱，但他却比莫天青更精通夺舍之法，看来有好好深造过的。萧逸风二人一时之间竟无法奈何他，待老夫出去以后，定要让你后悔莫及！清虚真人怒喝，知道讨不了好，迅速向萧逸风识海向外飞去。萧逸风和斩仙二人在后面拦截，截下他一大段红光，却还是被他的大部分魂体向识海外飞去，眼看他就要脱离萧逸风的识海。萧逸风急了，那苏妙琴岂不是危险？他急忙大喊一声：“青莲大哥，起床干活了，开饭了，等一下人都跑啊！”随着他的话语落下，识海中的那株青莲竟然突然之间暴涨起来，识海掀起万丈巨浪，从识海下方伸出数条巨大的莲根，如同巨龙出海一般向清虚真人卷去。这是什么鬼东西？清虚毫无反抗之力的被捆得严严实实的拖了回到识海底下。萧逸风和斩仙两连猛逼，没想到自己是随口喊了一声，这青莲这么给面子，还真3下5除2把清虚真人给镇压了，不由朝斩仙说道：“你看看人家多给力！”斩仙翻了翻白眼，冷哼一声，转过身不理会他。见到清虚真人翻不起风浪，萧逸风急忙冲青莲说道：“青莲大哥，好歹是我骗进来的，分一口给我啊！他的记忆对你没用啊！”青莲不耐烦地转了转，随后吐出清虚的一部分魂光和他的灵魂记忆。萧逸风连忙将这些带记忆的灵魂镇压起来，又将部分纯粹的魂光分给了斩仙。斩仙这才心满意足地露出笑意。萧逸风以为结束了，谁知道青莲吐一道契约，直接烙在萧逸风的灵魂之上，将契约强行转移到萧逸风身上，任由那契约如何反抗都没用。萧逸风都能听到签约被强行分离，从识海下传来清虚的惨叫声。斩仙，萧逸风，萧逸风认出这个是神器契约，还能这样强行签约？斩仙则毛骨悚然，同为神器，不由兔死狐悲。青莲大哥，这个大可不必啊！但青莲不管不顾，依旧还是给他强行签约了。萧逸风感觉魂光内又多了一样东西，摇了摇头。萧逸风将清虚的一部分灵魂消化掉，在记忆中寻找了一下，才弄清楚当年到底发生了些什么。原来当年清虚进入仙府后，与一群大成期在这仙府内大打出手，他们都来到了这仙府中枢内，争夺这里的控制石碑。最后还是清虚凭借神器之威击杀了其他人，但他也油尽灯枯，在炼化镇府石碑的过程中反被石碑震死。他的魂魄无法离开仙府，却可以夺舍离开，但他不愿意放弃，继续炼化仙府。最后还真被他炼化了部分仙府，获得了仙府的部分控制权。这些年担心有人夺走天命之书，一直暗中干扰，更是将进入仙府的人实力一降再降。直到最近，他感觉自己要魂飞魄散了，才引导苏妙琴发现仙府石碑，想获得天命之书的同时，顺便夺舍苏妙琴离开仙府，算是蛇人心不足蛇吞象的经典了。萧逸风摇了摇头，又检查了一下他灵魂里面无涯殿的传承烙印，虽然他被青莲毁去部分记忆，但传承烙印还是完整的。萧逸风笑了笑：“我这算欺师灭祖吗？都怪师祖先对自己两人图谋不轨，想着到外面的苏妙琴应该等急了，而且外面现在还在争夺着天命之书呢。”萧逸风不再犹豫，将剩余的记忆封存好，后面再慢慢查看。问天宗飞雪殿，柳寒烟没有像往常一般躲在密室里面，以闭关为名，实际在睡觉。今天他端坐在飞雪殿的冰灵殿之上，举行着殿内的例行公事，每月的例会。本殿事情有条不紊处理完毕后，他淡淡的问道：“最近宗内可有什么事情发生？”这也是他每次的例行公事。一般而言，以问天宗的实力地位，并不会出现什么大事情。启禀殿主，最近无涯殿有些诡异，本来他们弟子门人就不多，突然之间将所有弟子都派了出去。突然门下弟子会报道，听到无涯殿的消息，因为是关问天宗几殿的秘密计划，且又因萧逸风的缘故，他不由坐得端正一点，疑惑问道：“这是怎么回事？”可探查到消息，
这时候出没站了出来，对着柳寒烟行了一礼道：“据说是无涯店店主的女儿苏妙琴，还有那一位萧逸风师弟，两人在游历过程中失踪了。”柳寒烟突然愣在原地，皱了皱眉头问道：“失踪了？以苏千亿的实力也无法找到他们吗？”此事并不是什么秘密，据说他们的魂灯即将熄灭，想来是陷入到了什么危险之中，所以无涯店如今才倾巢而出。一个女长老笑道：“那苏妙琴本就是这一次他们翻盘的唯一希望，如今竟然意外陨落，可能也是天意吧。”另一个女长老笑道。柳寒烟此时并不答话，只是愣愣的出神。那个说要娶自己的小子就这样陨落了吗？那边萧逸风缓缓从识海退出，外面的萧逸风躯体缓缓睁开眼睛，笑了起来：“我还是我，师姐别怕，我是小风，师祖已经被我杀了，我这就解开你禁制。”萧逸风对苏妙琴笑道：“我就知道你肯定没事。”苏妙琴闻言喜极而泣道。萧逸风松了一口气，将他身上的禁制解开，却不料苏妙琴突然身上燃起无数火焰，唤出仙剑，一剑向萧逸风斩来。他被吓了一跳，只听苏妙琴怒道：“你真当我是3岁小孩？给我死！老贼，给我死！”萧逸风苦笑连连：“师姐你这演技真好，自己都被骗了，这下子还真解释不清了。”他急忙大声道：“师姐，真的是我啊，我只是诈死骗他进来，清虚师祖他已经魂飞魄散了。”“你骗人，我明明就已经看见了小风散去了3魂，小风不过筑基，怎么可能是你对手？给我死，给我死！”苏妙琴状若疯狂，手上长剑飞速斩出，还在重燃不死鸟元血。这可把萧逸风吓坏了，若被他重燃不死鸟元血，那自己可就得大费周章镇压了。但自己如今又陷入了两难的抉择，之前是向柳寒烟证明自己是她丈夫，如今却是怎么证明自己是自己，这真是太难了。师姐，你小腹上有一道褶皱疤痕，应该是小时候被那白蛇打倒的时候留下的。萧逸风急忙道。说完他自己都苦笑连连，怎么自己老是想到这种用身体记号来证明的方法？难道自己眼中就只有那些白花花的东西吗？他不说这个还好，说这个苏妙琴更加怒不可遏。他身上的那道疤是他自己硬要保留下来的，用来记住当年的事情，却不料还是让事情在自己眼前再次重现，眼睁睁看着小风死在自己面前。老贼，你居然敢偷看小风的记忆，你给我死！朱雀焚天。苏妙琴化作一头巨大凤凰向他飞来，见他更加怒不可遏，萧逸风没想到自己搬起石头砸自己脚，这下子什么证据都不管用了，毕竟自己的气魄还在，夺舍之后的确能随时翻看记忆。眼见苏妙琴真的要重燃不死鸟元血，他长叹一声说道：“师姐你看。”而后他的魂体从体内飘飞而出，他竟然在元婴之前强行将灵魂离体，他的魂体清晰无比的出现在体外，正是萧逸风的样子。他淡淡的魂体飘在空中，仿佛一吹即散。毕竟还没到元婴，魂体还不够结实，强行灵魂出窍容易魂魄散。他虚弱的笑道：“师姐，我什么时候骗过你呢？除了小时候被那条蛇打败过，我什么时候被别人打败过？”而后他转了转身道：“哪怕我真的被师祖夺舍了，这一时半会儿他也模仿不出我的灵魂波动，无法做到与我的气魄如此匹配。”巨大的火凤落在他身前不远处，却见苏妙琴愣在原地，眼中泪水不断涌出，又被他身上熊熊燃烧的火焰给蒸发。萧逸风虚弱的飘回自己体内，他笑着说道：“师姐你别哭了，再哭你就真当不了我师姐了。”听到这句熟悉的话，苏妙琴不由想到自己小时候，萧逸风被白蛇重伤后，自己去探望他，他也是这么对自己说的。想到这，他眼泪流得更多了。他情难自禁的带着一身火焰，如乳燕归巢一般投入到萧逸风怀抱，紧紧抱住萧逸风，失声痛哭道：“我真的以为再也见不到你了，我好怕。小风，我不当你师姐了，你不要再这样为我奋不顾身，好不好？”萧逸风被抱个结结实实，摸了摸他脑袋，笑道：“不当我师姐，难道当我师妹不成？我倒是不介意。”平常苏妙琴最讨厌萧逸风摸他脑袋，这一次却颇为享受的在他怀里蹭了蹭，一直抱着萧逸风哭，身体微微颤抖着。“师姐也好，师妹也罢，只要你安全，怎么样都可以。”“我真的好怕。”苏妙琴喃喃道。萧逸风知道这回真的是吓坏他了，也就任由他发泄一下情绪，轻轻拍着他的背，柔声道：“师姐，放心吧，都过去了，我可是不会输的。”苏妙琴在他怀里面只觉得无比安全，他第一次发现萧逸风在他心目中占据着如此重要的位置。在他死去的一刻，自己恨不得跟他一起死去，一刻也不想再独活。而在他重新活过来的那一刹那，自己眼中的世界就突然有了光彩，一切都无所谓了，只想跟着他，好好抱着他，其他什么都不想管。过了一会，萧逸风有点尴尬了，
如今的苏妙琴可不是小女孩了，身材凹凸有致，娇躯紧紧贴着自己，抱着她的娇躯，入目雪白。萧逸风不是圣人，他尴尬推了推苏妙琴，给自己腾了点空间，道：“师姐，别哭了，男女授受不亲，我不管，就哭。”结果苏妙琴不仅没离开，还抱得紧了点，不知是有意还是无意，还扭动了一下身躯，把萧逸风惊得倒吸一口凉气。我的天，这丫头真当自己还是小丫头片子呢！我的天！他急忙默念无相心经和冰心诀。苏妙琴当然不可能真的毫无察觉，女孩子早熟，而且她成天与萧逸风混一块，林子韵早就耳提面命，早早跟他说了男女之别。更何况四师姐还悄悄跟他讲过，他又岂会一点不懂？哪怕自己的身体紧紧地贴在萧逸风身上，感受到他的奇怪反应，也不在意了。他俏脸通红的想到，他想怎样就怎样吧，只要他还活着就可以了，也省得他往那种地方跑。师姐也好，师妹也罢，能陪在他身边就可以了。他抬头望向萧逸风，轻轻伸手摸着他的脸，眼神迷离道：“这不是做梦，我的记忆没有被改变对吧？”萧逸风被他这异想天开的想法给逗乐了，笑道：“当然没有，我还没有这能力呢。等我有这能力了，我一定对你做完坏事再把它抹掉。”他原本以为苏妙琴会生气，然后把自己推开，解救自己于水火之中，却不料苏妙琴只是将头重新埋回到他胸膛，悠悠说道：“不抹去也没关系，跟你在一块的记忆，好的坏的我都想保留。”倒把萧逸风搞得一愣一愣的，识海中传来展现愤怒的冷哼：“师姐，刚刚我是为了骗师祖的，不然他可不敢轻易进我识海，你可别当真啊！”哈哈，我演技不错吧？萧逸风尴尬道，他怕苏妙琴会错意了，等一下相处就尴尬了。闻言，苏妙琴的身体一僵，许久才嗯了一声，却还是一动不动，紧紧抱着他。萧逸风的手僵了半天，还是虚落在苏妙琴的腰上，两人在这天地之间相拥着。不知过了多久，天地之间突然震动了一下，把两人惊醒。萧逸风见这片小天地正在迅速消失，冲苏妙琴道：“看来是师祖彻底陨落了，导致这幻境无法再维持了，要现出原貌了。”苏妙琴嗯了一声，脸色通红的离开他怀抱，确认眼前真的是萧逸风，露出开心的笑容。周围的一切幻象褪去，重新变回原样。原来两人是在神殿顶部的圆形大殿之内，头顶就是那个巨大金色的能量球。萧逸风回身看向那树下的清虚真人躯体，清虚真人的身体变成了一具身穿青衣的骷髅，那棵巨树也变成了一块巨大的石碑，而那骷髅正靠在巨大的石碑下。萧逸风和苏妙琴走到了清虚真人的遗体之前，他正有点失神。苏妙琴突然恨恨的一脚将清虚真人的遗骸给踹得四散开来，怒道：“都怪这个为老不尊的家伙！”这倒把萧逸风吓了一大跳，苦笑道：“师姐，你这算欺师灭祖吗？这样的人不配当我师祖，他竟然还想当我道侣！”苏妙琴生气道。萧逸风倒是全然不知道这件事，不过这也在他意料之中，因为这本就是他故意引清虚真人去想的，若由他提出，必定会让那老狐狸心生怀疑。萧逸风发现清虚的遗骸旁边还放着一把长剑，那把长剑通体白色，隐隐与他有种血脉相连的感觉。他伸手一招，那把剑就离得而出，飞落到他手中。他轻轻将剑拔出，寒气弥漫，此剑竟然像是用寒冰铸就，剑身上面用古篆写着2个墨血2个大字。这就是我们无涯殿的传承之宝墨血剑吗？苏妙琴好奇道。萧逸风点了点头道：“应该就是了。”随后他来到清虚真人的遗骸前，从他的遗骸手指上吞下了一枚戒指，递给苏妙琴，笑道：“这些应当就是清虚全部的宝贝了，拿回去上交给师傅吧。”苏妙琴接过戒指，点了点头，笑道：“都是我们无涯殿的宝贝。”却见萧逸风挥手间将清虚真人的遗骸和那些其他东西都收入到储物戒之中。他笑了笑道：“终究还是我们师祖，还是要让他回到无涯殿，让师傅再做决定吧。”苏妙琴狐疑地看着他，警惕道：“你能驱使墨血剑，又对他遗骸那么好，你不会就是这老家伙吧？”萧逸风满头黑线，苦笑道：“师姐，你要怎样才能相信我？灵魂离体好痛的呀，一不小心就魂飞魄散了。”苏妙琴扑哧一笑道：“我逗你的呢。”见过他魂体以后，苏妙琴早已经相信了，因为魂体和灵魂气息无法作假，夺舍的终究还是假的。至于为什么能驱使墨血，萧逸风身上的秘密也不缺这一个了。环顾一周，发现此地还倒着4具尸骸，而且这些人手上都还拿着各自的兵器，其中有2把上品仙剑，1把长刀已经断了，还有1把女子用的中品仙器笛子。萧逸风将他们的都给一一收起，突然发现那女子遗骸身上的衣服有些诡异，轻轻一摸，发现竟然是一件中品仙器品阶的宝衣。师姐，这个合适你，起码不用再担心全力出手烧没衣服，光着身子跑便宜别人了。萧逸风笑道：“
闻言，苏妙晴白了他一眼，还是老老实实接过那件宝衣。那件宝衣竟然还能变化外在，让他喜不自胜，当下就滴血认主了。那件衣裙化作一道五彩光芒，套在他身上，化作一件青色长裙。苏妙晴看了看，满意的笑了起来，转了个圈问道：“好看吗？”“好看，师姐穿什么都好看。”萧逸风笑道，却不由自主又想到了他不穿衣服的模样，暗叹不穿也好看。师姐，你小腹上那道疤还是不要再留着了，女孩子家留着挺丑的。萧逸风开口道。闻言，苏妙晴俏脸微红，了一声，然后羞恼道：“你不是说你什么都没看到吗？就看到了一点点，就一点点，其他啥也没看到。”萧逸风信誓旦旦：“小风你真可恨，明明都看遍了，还硬说只看了一点点。我要嫁不出去了，你负责。”苏妙晴恼怒道：“师姐，你这话我没法接啊。”萧逸风在心里哀嚎：“师姐你看。”萧逸风急忙转移话题。苏妙晴不满地走过来一看，发现了4具遗骸中有一对遗骸双手紧紧握在一起，遗骸一大一小，应该一男一女。两人遗骸手上各戴着一只对戒，款式相仿，一黑一白，一个雕龙，一个画凤，款式古朴。萧逸风弯腰将那对戒指脱下，发现竟然是一对中品仙器，而且明显是有合击之能。他没想到居然还有这么一对宝贝，要知道戒指类的仙器可是极少，更何况还是一对中品仙器。这应该是有合击之术的仙器，且具备储物界之能，倒是个好宝贝。师姐你收好。萧逸风将它们递给苏妙晴，苏妙晴却将其中那枚男款戒指递给萧逸风，笑道：“这对宝贝就留给我们自己，当做我们自己的酬劳了。这没给你。师姐，这个你还是留着，以后当你的嫁妆吧。”萧逸风开口道：“我叫你拿着你就拿着，不然小心我揍你哦。”苏妙晴奶凶奶凶的道。萧逸风拗不过他，只好将戒指戴在手上。苏妙晴也将那枚戒指戴在自己手上，得意的看着。萧逸风哭笑不得，自己和师姐戴一对情侣戒，这算什么鬼？师姐，将来等你成亲时，我再将此剑送回给你，当贺礼。他笑道，心想便宜玄逸这小子了，要你多事。苏妙晴不满地踹了他一脚。萧逸风不敢再惹他，环顾一周，确认没有遗漏后，才慎重地看着那块仙府石碑。他走上前去，将手按在那石碑之上，开口道：“这应该就是这仙府的镇府石碑了。那我们将此物炼化，岂不是能够将整个仙府都给控制了？”苏妙晴眼睛一亮：“师姐，你想的太简单了，此物连清虚子那家伙炼化几百年都不了了之，更别提我们两个了。”萧逸风却没有这么乐观，他闭上眼，在石碑之内输入了自己的一道印记，突然发现石碑发出亮光，竟有与自己心神相连之感。掌握3块以上轮回石碑，拥有仙府部分控制器。萧逸风目瞪口呆，这轮回石碑居然还有这等功效。他跟苏妙晴说了以后，苏妙晴愣了一下，上前尝试了一下，发现自己根本没反应。萧逸风总算明白为什么清虚没能炼化仙府了，感情这家伙也没有3块以上轮回碑，这还是个密码锁。萧逸风一按石碑，石碑发出亮光，投影无数画面出来，却是整个神殿不同地方的画面。是他们也进到仙府了。苏妙晴惊道。萧逸风也留意到他们几人正在大殿内一边搜寻宝贝，一边躲避着怪人的追杀。墨水瑶等人千辛万苦，经历了16重小地狱，终于从那轮回之路走了，进入到轮回之门内。结果一进入里面就被传送到不同的大殿里面，却也免于怪人的追杀。怪人也猝不及防被传送走。他没想到经过轮回之门进入到的大殿与之前进入的截然不同，这明显大了很多，且有着诸多之前没有探索过的区域。此刻大家都在大殿内争夺着宝物，也在寻找那传说中的天命之书，偶尔相遇也会为宝贝大打出手。这神殿内宝贝都是之前陨落的寻宝人的，真正的宝贝倒没多少了。此时几人四散开去，躲着那怪人，那怪人也顾着收拾东西，来不及去追杀他们。此刻刘月和洛云在一起，凌霄则和墨水瑶在一起，两结伴行，躲着那怪人。苏妙晴看着神殿内的满地尸骸，不由眼睛大亮，跃跃欲试道：“小风，不如我们也进去抢宝贝去吧。”萧逸风却摇了摇头，继续利用镇府石碑映照出整个神殿情况，在寻找着那传说中的天命之书，一时半会却找不到。不过有着镇府石碑，萧逸风发现他能够对仙府进行一些简单的控制，只要苏妙晴不反抗，他可以将苏妙晴送到有宝贝的房间取走，就再传送他回来。两人通过瞬移也找到了不少宝贝，都是一些极品法宝或者下品仙器，中品仙器都没有见到过，只见到过残破的。至于这仙府之内倒没找到什么丹药，想来当年都已经被人抢干净了，也就只有在这萧逸风有部分控制权，才能再捡到漏。突然萧逸风终于发现了那所谓的天命之书的雏形，怪不得找不到，
原来他才刚刚凝聚，只是一本书的虚影，还没凝实。萧逸风发现洛云两人离着那天命之书异常近，果然两人没再走多远，就看到了正在前面的不远处凝聚的轮回之门，两人都为之一喜。不好，天命之书要被他们拿走了。苏妙琴着急道，萧逸风却摇了摇头，以他对这仙府的了解，哪有这么简单的事情？洛仙子，看来我们比较幸运，这天命之书竟然被我们第一个找到。刘月开心的道。洛云也眼前一亮，双眼沉醉的看着那天命之书，喃喃道：“这就是大成期都为之疯狂的天命之书吗？”他抬头对刘月道：“刘道友，这次多亏了你，你真是鱼儿的福星。我们走吧。”“我们赶紧取走这天命之书，不然等一下他们就来了。”刘月开心的转身便想飞向那天命之书，然而他刚转身就突然痛苦的闷哼了一声，难以置信的回过头，却是洛云在他身后崩断了一根琴弦，用断弦从身后将他的金丹穿透。“洛仙子，这是为何？”刘月难以置信地问道。“天命之书只有一本，你不死，我怎么拿这天命之书？这一路谢谢刘道友了。”洛云面无表情的道：“我从来就没想过要跟你抢这天命之书，你为何要这样对我？你明明不是这样的人，彼岸花海中你还等我来着。”刘月吐出一口血，哪怕他体内生命力迅速流逝，却还是难以相信。“你错了，我并非想等你，只是刚刚收起彼岸花海石碑，便感觉到你们两人从后面追上来，我只是在寻找机会，看看能不能将你们二人杀了。”洛云却是笑道，笑意里面嘲讽：“那这一路上也只是在利用我？”刘月问道：“不然呢？你以为我喜欢你？”洛云反问道，而后笑得花枝乱颤：“有你这么个免费打手，何乐而不为？我只需要对你笑一笑即可。”洛云朝刘月露出他那温柔的笑容，一如之前那般温柔似水，仿佛能让人沉醉其中。刘月没想到居然是这样子，不由惨笑道：“原来一切都是我的自作多情，真是太可笑了。现在你没有遗憾了吧？刘道友，谢谢你，再见。”洛云手中微微用力，锋利的琴弦将他的下腹给捣烂，拦腰截成两段，而后将他的内丹吸在手中。看着死不瞑目的刘月，他笑了笑，将刘月的东西都收了起来。这一切让萧逸风二人看在眼里，两人都没想到这看似纯情的女子竟然如此心狠手辣，而且从踏入仙府那一刻开始，一路走来都在做戏。萧逸风只感觉自己对女人果然还是不了解，亏自己还觉得她心智不坚，这起码万年寒冰铸就的铁石心肠啊！这进入仙府的好像就刘月一个老实人。老实？做错了什么？他不由为刘月而叹息，终究是错付了。他不由奇怪地看着旁边的苏妙琴，苏妙琴仿佛猜到他在想什么似的，白了他一眼道：“我才不会对你这样子呢。”洛云正在查看自己的战利品，啪啪啪，突然一阵掌声传来。洛仙子好手段，将刘月这傻子玩弄于股掌之间，连我也瞒过了。却是墨水瑶站在大殿门口，眼中满是嘲讽。没想到洛书府的仙子比我这妖女还会玩弄人心。墨水瑶笑道：“彼此罢了。”洛云却没有丝毫愧疚之色。风流倜傥的凌霄站在墨水瑶旁边，此刻叹了口气道：“可叹这刘月至死恐怕都想不明白，自己倾心的洛仙子为何会变成这样。”他看向洛云的眼中有些许厌恶之色，他自诩护花使者，却厌恶这种骗人真情的女子。洛云却不以为然，腾空而起，向着天命之书飞去。凌霄二人紧跟其后，追击而去。他离得最近，即将触碰到那天命之书的时候，却被突然出现的一道黑影给一掌打飞出去，倒在地上吐出一口鲜血。轮回之门前站着一个衣衫破烂、不人不鬼的人，原来是那怪人突然之间传送出来：“天命之书是我的，你也是我的，你若是想活着，就只能当我的炉鼎。”怪人怪笑道。洛云和凌霄几人没想到这怪人会突然出现，脸色都大变。洛云脸色极为难看，他没想到这怪人会突然出现，对方乃是元婴期，自己这边只剩下3人。他看了一眼其余2人一眼，陷入了沉默中，赶紧做出选择。本座即将出去，可没有太多的耐心。怪人冷声道。洛云从地上爬起，向他行了一礼，苦涩道：“妾身愿意成为前辈的炉鼎，只求前辈饶命。既然如此，将你的仙府玉佩交出来，否则别怪我不客气。”这次怪人却是学精了。洛云犹豫了一会儿，微微一叹，从怀里掏出仙府玉佩，丢向那怪人。怪人将他的玉佩拿在手中，确认了他的确是心悦诚服的臣服于自己，不由大笑了起来，而后看向凌霄2人，冷声道：“你们2个呢？”凌霄2人没想到洛云竟会做出如此选择，一时之间有点愕然。墨水瑶冷声道：“我原以为洛仙子好歹是一个人物，没想到居然是如此卑躬屈膝的玩物。
识时务者为俊杰，这位前辈不是我等能抵抗的。我劝两位还是与我一同投降为好。洛云却仿佛真的认命了一般，反过来劝他们两个：我宁死也不会成为这个恶心的家伙的玩物。墨水瑶坚决道：莫仙子说得好，林某虽然不才，却也不想当奴才。凌霄笑道：自从那怪人出现之后，萧逸风神色凝重，知道不解决这怪人，他们是没办法拿到天命之书。当下他当机立断对苏妙琴说道：师姐，你在此处不要乱跑，我需要点时间施展一种秘术，你为我护法。苏妙琴看了看他，不知道他想做什么，却还是点了点头，同意了下来。萧逸风盘膝坐下，迅速拿出了一颗品质相当低的9转金丹吞入腹中，而后专心致志结丹了起来。没错，萧逸风就是想在此进行结丹。筑基期结丹并不一定需要金丹大圆满，达到筑基9层已经可以进行结丹，但结丹的品质会相当的低。但如今萧逸风已经没有多余的手段能够对付这怪人了，毕竟对方再弱也是元婴期，他别无选择，此刻只能一心一意的结丹。他动作极快，苏妙琴都没能看清楚他拿的是什么，还以为是疗伤丹药。由于萧逸风不再控制镇府石碑，石碑之上不再投影外面的情况，苏妙琴也不知道外面什么情况，只能谨慎地护在萧逸风身前。但过了一炷香，突然之间外面传来一道金光，冲入两人所在的圆形大殿之内，居然是那道凝石中的天命之书。它居然莫名其妙飞到了两人所在的大殿，停在两人身前不远处。这突如其来的变故把苏妙琴吓了一跳，失去了清虚老道的幻术遮掩，他们所在的这个大殿已经重新出现在了神殿上，前面就是宽阔的广场。眼见远处几道遁光追来，苏妙琴面露难色，她伸手抓向那里面的命运之书，却抓了个空，手从里面穿过。她不由轻咬红唇，气鼓鼓的，这破玩意拿不到还要把敌人引过来。怪人在广场之上正急速飞向前方大殿，就在此时，一头火凤突然从前方的大殿内飞出，重重撞在他身上，将他撞飞出去。怪人倒退了回去，却发现是苏妙琴莫名其妙地出现在前方大殿的大门处，身边飘着一本虚幻的金色书，而萧逸风则不见踪影，不知在何处。身后3道红光落下，却是凌霄几人紧追过来了。把天命之书交出来！那小子呢？赶紧叫他出来受死！眼见那天命之书还是虚影，想来还要一段时间才能凝聚出天命之书，怪人也不急着，他想将所有人一网打尽，尽数控制，这样就没人再跟他抢天命之书了。想要就来拿！苏妙琴冷声道：还有你们两个，本座再给你们一次机会，臣服还是死？怪人看向凌霄二人，两人懒得跟他废话，一起集中精力向怪人攻去。敬酒不喝喝罚酒！怪人怒不可遏，飞了上去，一个人迎战着凌霄二人。苏妙琴考虑了片刻，直接点燃不死鸟元血，加入战团。经过清虚真人对他身体暗伤的调理，他已经可以调动一部分的不死鸟元血的力量。而凌霄不知用了什么秘法，竟然也能够施展出丝毫不逊色于金丹中期的实力。而此次的进攻主力则落到了墨水瑶身上，毕竟在场人中只有他的实力最高。三人无不是数一数二的天之骄子，但怪人毕竟是元婴期，他神出鬼没，将凌霄三人玩弄于股掌之间，三人岌岌可危。若是这怪人认真对付他们，恐怕他们早已经落败了。怪人明显以戏弄墨水瑶和苏妙琴为乐，专门冲两人的关键部位下手，嘴里还发出一些恐怖的淫邪的笑声，惹得墨水瑶和苏妙琴二人躲得险而又险，又羞又怒，恨不得跟他拼了。洛云则好像透明人一般，站立在边缘上，没有任何动静，仿佛这一切都与他无关一般。怪人看着对面的苏妙琴和墨水瑶两人身形躲闪间，女性的身姿曼妙，一览无余，波涛汹涌，美不胜收，不由两眼发光，嘴里发出猥琐的笑声。两位美人不如就从了我，本座会好好疼爱你们的。他怪笑道。此刻苏妙琴身上燃着熊熊的火金色火焰，墨水瑶身边则环绕着无数飞花，两人将自己身体遮得严严实实。两人厌恶地看着对面的怪人，恶心的东西，我就是死了也不会便宜你这种家伙。墨水瑶冷声道。苏妙琴更是一言不发，懒得理会这恶心的东西，眼神中满是厌恶，仿佛多看一眼都污了眼睛。见两人还是冥王不灵，而天命之书又快要凝聚，怪人终于沉不住气了，冷笑道：既然如此，本座就将你们练成傀儡，给千人骑万人压，反正本座出去了也不愁没有美女。怪人不再留手，全力出手，张嘴一吐，吐出一个小小的元婴，向着苏妙琴急速飞去，而后身形一闪，突然一分为二，其中一人化作一团黑气神出鬼没，缠住了凌霄，而他的本体则向墨水瑶飞去。他已经看出来，苏妙琴虽然凭借不死鸟元血战力不弱，却依然是这三人之中最弱的一个，因此用出了自己最强的元婴对付苏妙琴，争取速战速决。
那元婴神出鬼没，手持一柄绿色小叉向苏妙琴插来。苏妙琴显而又显的用手中仙剑打下这一击，却也被击得倒飞了出去。元婴并不给他喘息的机会，化作数道绿芒在他身边来回穿梭着。苏妙琴艰难的防御着，但这元婴的速度实在太快，他躲之不及，被找到空档，瞬间被从小腹中穿过，洒下一片鲜血，倒飞出去跌在地上。他小腹中血流不止，一时之间失去了战力。而另外两人的处境也不好，凌霄只是金丹初期，直接被那分身压着打，只能勉强维持不落败。墨水瑶面对着的是他的本体，就更不用说了，神出鬼没的瞬移，以及那能腐蚀法宝的黑雾，让他顾此失彼。而他的攻击落在怪人的身上，则不痛不痒。他正全力抵挡的时候，不料那怪人元婴突然舍弃苏妙琴，冲他刺来。他被打得措手不及，用短笔挡住以后，却被撞飞出去。怪人从他身后闪出，一把拦住他，手中用力困住他金丹，浑身无力落在他手中。怪人搂着他火热的娇躯，看着他此刻有些衣不蔽体的娇躯，怪笑道：“你是我的了，真香。”说着，伸出一条长长的舌头往他脸上舔去。被那怪人的舌头舔在脸上，墨水瑶只觉得恶心无比，但怪人禁锢住他的金丹，他想要自爆都找不到。怪人看了看远处落在地上不知死活的苏妙琴，叹道：“可惜了，这么美丽的身体，看来只能练成一具傀儡了。你找死！”一道仿佛从九幽中传出的冰冷声音从虚空中传出，与此同时，一道恐怖的剑气从虚空之中传出，瞬间朝他劈下。怪人被吓了一跳，正想带着墨水瑶瞬移离去，却被一剑斩中了搂着墨水瑶的手，手臂整条齐根断下。眼见还有剑气斩来，仿佛要连墨水瑶一起斩杀了，他不敢再迟疑，独自瞬移离去。墨水瑶离那剑气一指不到，吓出一身冷汗，脱离了怪人的禁锢，他恢复了实力，瞬间飘飞离去。他是个果断之人，瞬间向凌霄所在处攻去。月刃斩向两人，那怪人分身不敢应接，急忙往凌霄背后一躲，却不料墨水瑶丝毫没有迟疑，仿佛要把凌霄一起也给斩断一般。怪人暗骂一声，不敢停留，瞬间化作飞灰，飞回到那怪人本体之上。而凌霄则折扇在身前展开，将来袭的月刃都收了进去，只是折扇却裂出一个小口。他苦笑道：“墨仙子，救我就不能温柔一点？那家伙救我也不见温柔。”墨水瑶冷笑道，说着拿出2颗丹药吞于腹中。凌霄也有样学样，吞入2颗回灵丹。萧逸风仿佛瞬移一般出现在了苏妙琴旁边，查看了一下他的伤势，却发现苏妙琴身上的伤口处有火焰正在微微燃烧着，被火焰灼烧的地方正迅速恢复。再加上那件中品仙气的雨衣，他伤势并不致命，看来是不死鸟元血在治疗他。幸好苏妙琴没有金丹，若是苏妙琴是金丹期，这一击可能就要了他的命了。苏妙琴表现出来的恐怖战力，怪人估计不知道苏妙琴乃是筑基，才会误以为他陨落了。萧逸风扶起苏妙琴，一手按在他的背后，身上火属性的能量源源不断地向他身上涌去。苏妙琴无力地靠在他身上，感受到他身上的气息，恼怒道：“小风，你这是结丹了？你怎么可以这么仓促就结丹？”苏妙琴没想到萧逸风所谓的办法居然是结丹，而从根本没有天劫来看，萧逸风这结丹结的是最差劲的9转金丹，他这辈子毁了。明明前途无可限量的他，偏偏选择9转结丹。萧逸风却摇了摇头，笑道：“没事的，师姐后面就交给我吧。”萧逸风转身面向那怪人，然后又冲凌霄和墨水瑶2人问道：“两位可还有胆气？敢不敢与我以金丹杀元婴？”凌霄豪气大声，笑道：“土崩瓦狗一般的元婴，杀之有何不敢？两位如此英雄了得，水瑶虽是女子，也只能舍命陪君子了。”墨水瑶嫣然一笑：“既然如此，两位就不要再藏着掖着了，有什么手段都用出来吧。敢伤我师姐，他的狗命我取定了。”萧逸风笑道，说着主动点燃了自己身上的精血。见到萧逸风竟然直接燃起精血，凌霄和墨水瑶2人对视了一眼，也为刚才险些死在怪人手中而后怕，知道不是藏拙的时候了。两人也纷纷燃烧起了精血，且各种秘法同时使用，气息一节一节升高，气势暴涨。几人气息虽然强，却还不被他放在眼里。那怪人冷笑一声道：“就凭你们也想要杀我？”却不料萧逸风还没完，3种不同暴血秘法同时使用：问天宗秘法舍生忘死，无相寺秘法杀身成人，星辰圣殿血魔大法。他的实力以一种恐怖的方式叠加了起来，一股恐怖的气息从他身上散开去。他张口吐出几口血，笑道：“这样够了吗？不够我还有碎玉诀。”他直接将刚刚凝结的9转金丹给用秘法碾碎了，他整个人仿佛一道冲天的火焰一般，熊熊燃烧着，散发着让人发毛的疯狂气息。
墨水瑶和凌霄二人愕然地看向萧逸风，感觉到他的气息在秘法下从金丹初期瞬间暴涨到了金丹中期，碎丹后又从金丹中期暴涨到了金丹巅峰才停下。一开始萧逸风染血，他们也染血；萧逸风数种秘法齐用，他们也跟着拼了。他们没想到萧逸风居然为了杀这怪人，连自己的金丹都碎了。两人瞬间脸都绿了。大佬，金丹可不心碎啊！还是你勇，跟不起。大哥你喝茶。碎丹的后果就是境界跌回到筑基期，且再次突破千难万难。萧逸风也不指望二人有这么刚，真跟自己碎丹，那这俩人怕不是有大病。自己9转金丹，一点不心疼。此刻萧逸风手中握着墨血剑，气息惊人。他握了握手，感受了一下这暴涨的力量。别人用秘法提升实力会无法控制，导致大打折扣，但他早就是大成期，这点力量还不是小意思。苏妙琴站在一旁担心的看向萧逸风，没想到这家伙草率结丹后又草率碎丹，却知道此刻不是说话的时候，只能紧咬红唇。萧逸风大笑一声道：鬼东西，伤我师姐，我要让你魂飞魄散！动手！三人同时催动手中的法宝，一拥而上，围攻起那怪人来。萧逸风速度最快，手中墨血剑向他斩去。那怪人正打算瞬移走，萧逸风大喝一声：此地禁止瞬移！那怪人瞬移到一半的身体突然停了下来，被萧逸风手中墨血一剑击中，将他重重的劈飞出去。墨血毕竟是神器，在他身上斩出一条深可见骨的伤口。怪人难以置信的从地上爬了起来，道：你既然能操纵此地，难道你已经成了这仙府的主人吗？然后他看向萧逸风手中的墨血剑，露出火热的光芒，道：这是什么兵器？其他人也惊疑不定的看向萧逸风。萧逸风笑道：你猜。而后他一剑插入地上，大喝：极度深寒！整个大殿瞬间一片冰天雪地，四周都开始凝结一块块坚冰。怪人只觉得自己动作再次迟缓了起来，却是墨血剑的天赋之一。萧逸风的水属性灵根施展的术法居然被转化成了冰属性。墨水瑶两人也不再迟疑，墨水瑶身上的月刃化作无数的月牙，斩向那怪人。而凌霄则悬在半空之中，他一扇手中扇子，一座巨大的山峰从扇中飞出，砸向那怪人。然后又是一条长长的大河从里面飞出，冲向那怪人。贱人，你还在看什么？还不赶紧上来帮我！怪人恶狠狠地冲洛云道。失去了瞬移能力和一条手臂的他，面对几人的联手，一时之间然落于下风。洛云犹豫了一下，还是选择听从他的话，却被突然从旁边飞出的苏妙琴拦住。苏妙琴在不死鸟元血的帮助下已经恢复了过来，他暗恨这女人的心狠手辣，竟然对痴心一片的刘月都下了手。一上来就用出了他拿手的朱雀焚天，一头巨大的朱雀向洛云飞去。洛云被他纠缠着，一时之间抽不开身，因此两人打得一片火热，不分上下，也不知道是不是洛云故意手下留情。萧逸风三人与那怪人打得天崩地裂，三人都是数一数二的天之骄子，手段频出。他们每个人展现出来的战力已经完全不弱于一般的金丹大圆满，而萧逸风更是接近了元婴初期。几人都是心智极高之辈，往往彼此之间一个眼神就能理解对方的意思，配合起来极为默契，攻防无缝切换。萧逸风身上无数剑光流动，五行术法不断用出，九曲风摇、九离火龙等轮番砸出，负责着主攻的身份。而墨水瑶身上月刃盘绕，在他身边如影随形，为他将那怪人的攻击给一一挡下。凌霄手中折扇不断挥舞着，山风、河流、藤蔓、火焰等手段轮流从那扇中飞出，频频地控制着那怪人的行动，干扰他的行动，将他困于一地，无法到处奔跑。而且他手中用出的东西还带有剧毒，怪人在战斗之中无法避免地吸入了不少，导致他动作越来越慢。怪人被他们压着打，身上伤痕累累，狼狈不堪，落败只是时间问题。三人彼此对视一眼，都看出了对方眼中的畅快。对于有这样子的神队友，对面的人哪怕再强又怎样？在下还是生平第一次与人合作的如此默契，真是爽快。凌霄大笑道：林兄想要说这些话，还是等杀了这家伙，我们再把酒言欢。萧逸风也笑道：到时候可不要忘了奴家，奴家可以为两位倒酒，前提是两人帮我出了这口恶气。这鬼物居然想把我收为炉鼎。墨水摇道：哈哈，仙子这口气就由我二人为你出了。凌霄手中折扇一收，向前一甩，折扇上的扇骨竟化作一道把巨剑斩了出去。几把巨剑将那本就精疲力尽的怪人斩得鲜血淋淋，痛嚎不已。萧逸风毫不吃惊，毕竟凌霄当年可是与他和墨水瑶三人齐名的高手，手里怎么可能没有点硬货？三人联手之下，那怪人惨叫连连，怒吼不停，再无之前的威势，眼看就要被三人给击杀在此地。
就在此时，那天命之书终于凝结完毕，从半空之中落下。那书落到一半，突然变成一颗圆珠，外面笼罩着一个金色屏障。怪人满脸喜色，怒吼一声，用出秘术，强行将3人的攻击逼退，化作一道流光冲向天命之书。萧逸风几人迅速追在他身后。哈哈，天命之书是我的啦！怪人冲向天命之书，一手抓住天命之书形成的圆珠，结果被上面的屏障上释放的金色雷电给击飞出来。为什么？到底为什么？他疯狂地喊道。他马上就想到是因为自己没有轮回玉佩，所以没有取书的资格，一时之间气得浑身发抖。而后突然想到什么，冲洛云大喊道：“你过来，给我将此天书取出！”洛云本就紧跟在后面，闻言甩开几人飞了上来。几人哪里能让他得逞，纷纷向洛云攻去，却不料那怪人飞出，扛下所有攻击，掩护洛云。怪人落在他身前大喝道：“你去拿书！”洛云在他身后点了点头，而后手中瑶琴重重一弹，所有琴弦瞬间崩断，化作一道道利剑从怪人身后穿出，贯穿了他的身体，将他定在原地。其他几人为之愣了一下，唯有萧逸风迅速捕捉到这一画面，踏前一步。萧逸风脚下出现一个复杂法阵，身上重重华光一圈一圈亮起，而后他手中墨血剑光华大放。在场几人只看见一道璀璨的银色亮光划过，快得根本看不清，一股恐怖的气息一闪即逝。等他们反应过来时，那怪人竟被拦腰截成2段落在地上。怪人竟然还没有死，不过下半身已经化作飞灰，上半身也在消散中。他不甘地看着洛云，恶狠狠地道：“为什么？你不怕我将你玉佩毁了吗？”却不料洛云只是冷冷一笑道：“你以为我给你的玉佩真的是我的吗？”他从怀里拿出了另外一块玉佩，笑道：“我给你的不过是刘月那家伙的玉佩罢了。”怪人瞪大了眼睛，没想到自己居然还是被这贱人给摆了一道。不过他嘴里画出狰狞的笑意。怪人突然张口吐出那个小小的元婴，那半截元婴也在消散中，速度快若闪电。元婴瞬间从洛云的手中的玉佩上穿过。怪人狞笑道：“你这贱人就永远留在这仙府中陪着我吧。”随后他被愤怒中的洛云给斩成了灰烬。洛云没想到自己千辛万苦，却还是棋差一招，手中的玉佩还是被他给击碎了，将怪人碎尸万段，挫骨扬灰后，不由失魂落魄站在那里。而站在一旁的萧逸风却并不是真的有意放任那怪人，刚才他用出了无涯殿的绝学怒剑狂花，这是一种将全身的灵力魂力都凝聚在一剑之上的术法，施展速度极快，且威力巨大，简直杀敌奥义。唯一的缺点就是用完之后体内空空荡荡，一丝灵力都不会给你剩下。场中只有苏妙琴看出了他的虚实，迅速飞到他身边，警惕地看着其他人。如今怪人已死，而洛云则失去了玉佩，不只是失去了这抢夺着天命之书的资格，更是连出仙府的资格都没了。几人有些唏嘘，没想到洛云苦心孤诣，经营一场，最后还是竹篮打水一场空。最强的敌人已经死去，这下子几人又恢复到了敌对的身份，相互的戒备的看着对方。奴家还真不想与2位道友为敌呢，毕竟刚才一同同仇敌忾，可惜这天命之书只有一份。墨水瑶笑道：“在下也是如此，毕竟与2位配合默契，引以为知己。若是能选择，在下也不想与你们为敌。”凌霄也长叹道：“修仙界就是如此，往往上一秒还是朋友，下一秒就因为利益反目成仇，打生打死。林月若非遇到的是天命之书这等宝贝，恐怕也不会殒命在洛云的手上。”苏妙琴戒备地看着2人，他敏感地察觉到萧逸风的虚弱。萧逸风此刻气息已经跌至了筑基期，但他却诧异地发现自己体内的金丹竟然还没有彻底碎掉。这到底是什么鬼金丹来的？怎么会有此顽固？由于他结的是最低阶的9转金丹，任何天赋都没有获得，他自然是不愿意要的。他本意就是先胡乱结丹，借着这碎玉诀获得强大的力量，后面再想办法重新结一品金丹。没想到这鬼金丹却结实得很，自己碎丹情况下他都还有小半颗。想到此处，萧逸风冲凌霄2人笑道：“2位既然想要这天命之书，那便各凭本事了吧。”说罢再次结印，怒喝道：“碎玉！”凌霄2人看着萧逸风气息突然之间暴涨起来，不由目瞪口呆，这碎丹秘术还能碎了一次又一次的吗？道友，你到底有几颗金丹？这也太恶心了吧！萧逸风的气息重新攀升回到金丹中期，而后大笑道：“2位既然想要，就来拿吧。”而后他吩咐苏妙琴过去取天命之书，他负责拦住2人。苏妙琴毫不迟疑往天命之书飞去，而萧逸风则大喝一声，用出万剑诀，周身无数的剑影密布，向2人飞去。这一次他居然幸运触发了4重奏，数万把飞剑如同蝗虫，将广场之上的天空都充满。他竟以1人之力拦住了2人。
苏妙琴飞到那天命之书的位置，探手就往里面抓去。由于他身上有着仙符玉佩，那屏障毫不阻拦他。苏妙琴顺利地抓住了那本天命之书，还没取出，但旁边突然斩来数道利刃，迫不得已，他只好将手收了回去。却是洛云脸色狰狞地向他飞来，手中摇琴乱舞。我得不到的，你们也休想得到，都留下来吧。看洛云如此的样子，苏妙琴一时之间竟不知该说他是罪有应得，还是同情他。两女再次战成一团，洛云明显是想再拖多一个人留下，招招攻向苏妙琴的要害。苏妙琴只能狼狈躲着，可见之前的确是在放水。洛云展出数道琴弦，将天命之书拉向自己，拖着天命之书就往外飞去。萧一峰乃能让他得逞，手中墨雪化作一道白色光芒刺向他。洛云条件反射，将天命之书形成的圆珠护在身前，挡住墨雪。啪！第一声，天命之书居然碎裂开来，化作5块碎片四散开去。几人一连猛逼，然后一拥而上，每人奔向一道流光。萧一峰只来得及抢到其中一块，有1/6大小。苏妙琴也飞向其中一块，抢到手中也有1/6。凌霄和墨水、姚自然也各自抢到一块，而最大的一块有1/3大的被离得最近的洛云抢到。他们手中的天命之书居然化作液态，瞬间融入了他们体内。他们都觉得脑中多了什么，来不及查看，变故再生。轰隆！仿佛他们打碎天命之书，惹怒了仙府一般，天上出现一个巨大的漩涡。轮回仙府即将关闭，请持仙府玉佩出府。宏大的声音传来，几人面面相觑，都看向了萧一峰。萧一峰一脸尴尬，谁知道这玩意还能被斩碎？也太假了吧！他们都看洛云，毕竟洛云无法出去，而他手上还有最大的一块天命之书。洛云尝试了一下，无法接触到里面的天命之书，恨恨地看着他们一眼道：既然我得不到，死也不给你们。他化作一道流光，没入到大殿之内，而苏妙琴背后展开一双火焰翅膀，紧紧跟在后面追去。萧一峰3人也追了上去，但洛云居然用上了染血秘术，竟然瞬间消失在这弯弯绕绕的大殿之内，一时之间不知道飞哪里去了。萧一峰冷哼一声，突然停了下来，而后掉头往控制石碑的方向飞去。路上他尝试了一下滴血认主怪人那块石碑，居然真能重新认主。不一会儿，他就来到了控制大殿之内，按在镇府石碑之上，调出了神殿内的所有的画面。他发现苏妙琴也已经追丢了洛云，此刻正在其中一个殿宇内寻找着洛云，而洛云此刻躲在一个角落的偏殿之内，隐匿起了身形，看着手中无法触及的天命之书，神色复杂。萧一峰来不及多想，轻轻拨动镇府石碑，将这大殿之内的布局给打乱，避免凌霄2人追到洛云。随后他利用镇府石碑瞬间来到了洛云所在的偏殿之内，冷声道：出来吧。萧一峰的突然瞬间出现让洛云大吃一惊，这是他第2次看到萧一峰突然出现，第1次是在救墨水瑶时。洛云知道瞒不过萧一峰，缓缓现出身形，盯着萧一峰不知所思。洛仙子，还是将手中的天命之书和轮回石碑交出来吧，我不想对你动手。萧一峰沉声道：无尘道友既然能在这仙府内来去自如，想必已经控制了这仙府。洛云可以将天命之书和轮回石碑交给你，但你得带我出仙府。洛云开口道，他手上拿着手中的天命之书和2块轮回石碑，其中一块是刘月的。我若是想自取这天命之书，你能奈我何？萧一峰却是似笑非笑地看着他。洛云脸色微冷，他知道自己不是萧一峰的对手，更是毁不掉这天命之书。他心思急转，脸色变了数次，而后开口道：只要无尘道友愿意带我出去，洛云愿将这天命之书双手奉上，并愿意成为道友的炉鼎。萧一峰冷笑一声说道：洛仙子这般蛇蝎美人，在下可消受不起。洛云知道他知道自己杀刘月的事情，痴痴笑道：无尘道友又岂是刘月那庸才可以比的？洛云还是纯正的处子，并非你想象中的水性杨花的女人。说着他轻移莲步走向萧一峰，缓缓将身上的裙子脱退下，只留一身亵衣，露出丰腴动人的身体，雪白动人，让人眼昏目眩。洛云盯着萧一峰，轻声开口道：洛云如今只求能出去，为此愿意把一切都交给无尘道友，包括我自己。洛云道友可以省省了，再往前别怪我动手了。萧一峰冷声道。见萧一峰还是一脸戒备，他轻叹一声，这家伙果然不像刘月那般好骗。他开口道：道友若不信，洛云以性命起誓，只要道友将洛云带出仙府，洛云愿意交出天命石碑与轮回石碑，成为道友炉鼎。如为此事，生死道消，魂飞魄散。萧一峰沉吟片刻，其实他还真没把握收拾这女人，更何况仙府关闭在即。萧一峰在此立誓，
若拿到天命之书与轮回石碑，定将洛云带出仙府。如为此事，生死道消，大道无望。当下他也逼出一滴精血飞向洛云的契约，算是立下了血气。如果违背此誓约，可真会死的。如今主人可信得过云儿了。如今仙府关闭在即，我们还是快出去吧。洛云走到他身前，将天命之书和轮回之碑递了过去，主动摆低姿态，温声细语道。萧逸风接过两物，天命之书一触碰萧逸风，居然就融入他体内，让洛云又羡慕又妒恨。不急，我先尝尝味道。萧逸风笑道。洛云一脸愕然。萧逸风反手收起了轮回石碑，突然一把拉过洛云，重重的吻了上去，一只手的不安分地按在他胸前的白腻上。洛云猝不及防下，被他吻得结结实实的，浑身一震，手足无措地僵在原地。萧逸风只觉得嘴上一片柔软，香甜无比。他本就被苏妙琴撩拨得不行，当下毫不客气地用力与洛云亲吻着。他手上也毫不客气，不安分地一手滑入他胸前，一手放在他身后起伏上。当他的手放在洛云身上时，明显感觉洛云浑身一震。洛云眼角溢出些泪水，却还是笨拙地与他亲吻着，仿佛真的一点都不懂一般。过了好一会儿，两人唇分，洛云脸上潮红，眼神迷离，气息急促，胸口高高的起伏着。他血衣凌乱，酥胸半露，让人看了就欲火焚身的模样。他按住了萧逸风那只在他娇躯上不断游走的大手，微微喘息着说：“主人，如今可信得过云儿，只要将云儿带出去，妾身都是你的，又何必急于一时呢？”却不料萧逸风突然毫不留恋地抽身就走，嘴里笑道：“在下可不想与那流月一般醉死仙子温柔乡，美人还是浅尝辄止就好。仙子还是在此好好反省反省，在下定会回来带仙子出去。”说罢，化作他一道流光，瞬间就消失。萧逸风，你骗我，你就不怕血尸反噬吗？洛云衣衫不整怒道：“仙子说成为我炉鼎也没说多久，我说带仙子出去也是一样，彼此。3年内我自会带仙子出去。”萧逸风冷笑道。洛云胡乱套上衣服，愤怒地追向萧逸风，却哪里追得上他。对于洛云，萧逸风并不想违背血誓，却也不想让他如此顺顺利利出了这仙府，因此想让他在这仙府内困个几年反省一下，也算对刘月有个交代。毕竟上一世刘月可是平安出了仙府的，自己的到来也变相导致刘月身死。路上，萧逸风将2块石碑认了主，发现自己对仙府的掌控又多了一分。萧逸风依靠与仙府的联系，迅速找到了苏妙琴，两人向着空之上的漩涡飞去。路上，苏妙琴脸色古怪，一直抽动鼻子，不知道在闻什么。萧逸风一阵心虚。此刻凌霄和墨水瑶站在高空之前的漩涡上等着，见两人飞来，两人拦在漩涡之前，看样子不想轻易放行了。不知道无尘道友，是萧道友，可有找到洛云？凌霄笑着问道。没有，他不知道躲哪里去了。萧逸风自然不可能说剩下的天命之书落到自己手上。扑哧，萧道友说谎也不打草稿。墨水瑶扑哧一声笑出声来，凌霄也脸色古怪。墨仙子此话是何意？萧逸风冷声问道。萧道友不妨问一下你师妹，她信不信你？萧道友失踪那么久，没想到是去吃胭脂了。墨水瑶笑道。萧逸风愣了一下，看向苏妙琴。苏妙琴气鼓鼓看着他，恼怒道：“哼，洛云仙子可好吃？好吃到都忘记擦嘴了。”萧逸风这才恍然大悟，用指尖碰了碰嘴唇，果然在指尖看到一丝粉色带荧光的脂粉，这跟洛云的色泽一模一样。而苏妙琴则一直是不涂这些的，他顿时尴尬不已，这就很离谱。怪不得洛云嘴唇看上去那么动人，还是天然的好啊，涂什么鬼胭脂水粉？但萧逸风何等人物，面不改色道：“在下最近嘴唇有点干，问洛云仙子借了点胭脂润润唇。”那洛仙子真热情，还亲自给你涂了。苏妙琴冷笑道。墨水瑶和凌霄也是一阵翻白眼，骗鬼呢！如今仙府关闭在即，两位拦在这里，所谓何事？萧逸风转移话题道：“当然是为了天命之书。”墨水瑶道。萧逸风沉思半刻，笑道：“既然天命之书化作数份，那也是天意，两位应该也没把握对付我们，不如我们立誓出去以后，绝不透露半分关于天命之书的事情，如何？”凌霄二人没想到萧逸风会提出这个方法，一时之间愣在原地。毕竟天命之书这种东西，谁不想单独占有？但两人心思急转下，也明白萧逸风二人不好对付，而仙府关闭在即，恐怕奈何不了他。而且一旦自己得到天命之书，被其他人走漏了消息，自己恐怕要面临的将是无穷无尽的追杀。除非自己能将这几人都留在此处，但明显在场族人中，没有一个人拥有如此能力。萧道友此法甚妙。凌霄笑道。墨水瑶也没其他意见。萧逸风率先立了血誓，
而后苏妙琴也跟着立了誓言，凌霄二人也有样学样，也跟着他一起立下了誓言。现在若是有谁敢不立誓言，恐怕会遭到其他几人的围攻。两位以后有缘再见。凌霄道：下次萧公子来缠绵阁做客，水瑶定会好好招待，不过可没有胭脂吃。莫水瑶打趣道。苏妙琴气得咬牙切齿，萧逸风脸黑如铁锅。眼看天上的那个漩涡即将关闭，众人不再迟疑，向天上飞去。下方飞来落云的身影，他向萧逸风愤怒叫道：萧逸风，你不守诺言！他鬓发凌乱，衣衫不整，咬牙切齿的样子让几人一阵诧异，看向萧逸风，眼神越发古怪。看什么看？也像这种3秒男吗？萧逸风很想对回去，还是闭嘴了，越描越黑。见落云飞来，萧逸风却完全不理会，他强拉着苏妙琴便没入了那天上的漩涡之中，其余2人也纷纷飞入其内。落云也朝天上的漩涡飞去，却从漩涡中穿了过去，仿佛漩涡不存在一样。又过了一会，漩涡缓缓散去，顷刻间整个仙府开始暗淡下来，没有一丝人声，只有深渊下方的无尽恶鬼哀嚎在那里。落云不禁感觉到有点恐惧，四周都是无穷无尽的恶鬼，整个仙府只有他一个活人在这里面，难道自己也要跟那个怪人一样，终老一生在这里？我不要，放我出去！他疯狂地飞着，却发现自己飞不出去这个荒原，黄泉路无法回头。他对萧逸风所说的3年内放他出去毫不相信，萧逸风绝对是没能力带他出去才会这样的。他无力地蹲在地上，默默地哭泣着。仙府篇完。渊海国国都丽京之内，此刻已是夜半时分，然而清苑却灯火如昼，是很多人的一天中最为精神的时候。前院热闹非凡的清苑里面，有一个幽深僻静的一个独栋小楼，院子里面种着几棵青竹，在月下烛影斑驳。月下院子中站着一个美丽的女子，她身着一身浅蓝色纱衣，肩上披着白色轻纱，微风吹过，给人一种飘飘欲仙的感觉。月光下的她，乌黑细长的发丝没有任何装饰，垂直的披屑，衬得如雪的肌肤，黛眉下幽深的眼睛正痴痴望着天上的明月。那妩媚的凤眼，密长的睫毛，挺翘的鼻子和鲜艳的朱唇，一头青丝散散披在双肩上，略显柔美，未施一丝粉黛。可惜她美则美矣，却过于清冷，身上散发出一种让人无法接近的冰冷气息，如同拒人千里之外的仙子一般。此刻她正望着天上的明月，不知在想些什么，也不知道这广寒仙子般的绝代佳人是否也会思念着何人。于哥，夜深了，你怎么还没睡？在想些什么呢？身后一个男子温柔的声音传来。哥，你不好好的陪着雨柔姐，跑来我这里干什么？于哥回过身看向那俊朗英武的男子，笑道。他笑靥如花，仿佛百花盛开，让人神晕目眩。不过他眼底深处却还是平静无波，这让张天志心中一叹，自练了那法诀之后，于哥的性子是越来越冷了，但也越来越美了，让自己这看惯于哥的人都已经难以免疫，更何况其他人。雨柔她早已经睡下了，倒是你这么晚还不睡，又在想些什么呢？张天志问道。如今我们已经掌控了渊海国大部分的地下势力，唯独这丽京内如今被戴云太子所把持着，我们所扶持的齐王却还是过于弱势了，恐怕难成大事。于哥淡淡的说道。你分明是不喜欢他整天对你死缠烂打，还有盯着你的眼神，但他已经算是矮个子里面拔高个的了。张天志不由在心里苦笑。这些年他们两兄妹一直默默地发展着自己手下的势力，凭借着神秘人所给的东西和功法，创立了轮回教，用传教的方式渡引凡人入教，挑选有灵根的传授修炼功法，且用神秘人给的秘法控制着这些有修为的门徒，如今倒是发展出不小的规模。如今连这赫赫有名的清苑都落入他们手中，成为他们搜寻消息的渠道和秘密基地。他们的打算就是从渊海国开始着手，毕竟天龙国如今是铁板一块，把持在那妖后的手上。自己等人一旦回到天龙国，恐怕就要被围剿，就别提发展什么势力了。如今他们扶持着戴云太子的一个同父异母的弟弟，在国内呼声颇高，且手持一定兵权的齐王，打算扶持起来与戴云太子分庭抗礼。但那戴云太子如今几乎已经把持了整个国家，在那妖妃灵妃背后的缠绵阁势力支持下，连那昏聩的老皇帝都已经被软禁了起来。如今戴云太子几乎是以太子的身份行着国君之实，军权还有朝政都把持在他手中。但最为让张天志头疼的，则是那灵妃背后的缠绵阁之称。他们手下如今也培养出了不少的修仙者，但都是炼气期，恐怕对方随便派出一个金丹期，都能灭了自己一教。不管是不是可堪大用，他已经是我们唯一的选择了。也只有他还敢跟戴云太子抢一抢这地位，还要委屈于哥你继续与他周旋了。张天志劝道。如今就只能指望那个神秘人真的会回来帮我们，但他已经2年没任何消息了，后续功法也还没着落。于哥叹了一口气说道。张天志也是愣了一下，却摇了摇头道，我倒希望他不要出现，
反正如今你状态也好多了。兄妹俩又闲聊了一会儿，张天志就回去休息了，并嘱咐于哥早点休息。张天志走后，于哥继续看着天上的明月，不由又想起了那个救自己于水火之中的人，不知道他现在过得怎样，是不是跟自己一样看着这一轮明月呢？还是跟他那美若天仙的师姐一起在哪里游玩呢？想到这里，他悠悠地叹了一口气，颇为羡慕。不知于哥公主为何叹气？沙哑浑厚的声音从身后传来。于哥浑身一震，诧异地回过头，只见在他身后不远处站着一个穿着一身黑衣长衫的男子，他脸上戴着一个冰制的面罩，将他鼻子以上都遮住，只露出一半张挂着淡淡笑意的脸，还有一双让人印象深刻的蓝色眼眸。于哥没有想到，刚刚说到对方就出现了，眼前之人正是交给他那冰心诀的神秘人。我看公主如今气色颇为不错，看来在冰心诀上颇有天赋，倒是一个意外之喜，想来很快先天寒冰绝脉就无法影响你了。此刻于哥的修为竟然已经达到了炼气6层，短短2年内居然如此神速，不得不让人感叹他天赋之高，还有这冰心诀与这先天寒冰绝脉的相辅相成。萧逸风看着眼前的女子因为修炼冰心诀与柳寒烟越来越相近的气息，不由得有些恍惚。阁下说笑了，于哥这点实力哪被阁下看在眼里，不知道我该叫你什么呢？主人还是什么？于哥脸上带着淡淡的嘲讽，开口问道。于哥公主见我似乎一点也不惊讶，至于称呼不过是个代称罢了，公主叫我无影即可，却不知公主在叹气些什么。萧逸风明知故问道。其实他早来了一会了，此刻在这里的他不是剑灵分身，而是他的本体，因为他和苏妙琴此刻都在城内。两人自从仙府出来以后，一路向天月国飞去找寻兄妹两人，却扑了个空，那小院早已经人去楼空了。萧逸风自然通过留在他们身上的宝物感应到他们在何处，他借口说要重回渊海国，为月儿完成一个承诺，带着苏妙琴来了此处，却是要为月儿摘一朵渊海国的海灵花。苏妙琴虽然万分不愿，还是听了他的，跟着他一起过来此处。两人在城中的客栈住下，打算第2天去买了海灵花就折返问天宗。毕竟因为仙府耽搁，如今离真武排序还有半月左右罢了。苏妙琴睡后，萧逸风则根据他留在于哥两人身上的印记找到了两人，他没想到两人居然会在这清院之中留了下来。于哥没有叹息什么，只是对目前的情况一筹莫展罢了。说着，于哥就将最近发生的事情还有两人如今的窘况一五一十的跟萧逸风说了，然后他拿出一个玉简递给萧逸风，却是他们最近所查探到的消息。萧逸风接过以后查探了一下，拿出2个玉简递过去给于哥，笑道：你们兄妹2人短时间做到如此地步，也算通过了我的考验，这是你们2人功法的后续筑基金丹部分。于哥接过萧逸风手中的玉简，淡淡道：那就谢过无影公子了。萧逸风对他不冷不热的态度也不以为然，他接着说道：你们兄妹2人继续在此为我收集消息，顺便帮我放一个消息出去。然后他从手中拿出另一块玉简和一个储物袋放在桌面上，你们就按照玉简上面所说行事，这是给你们的奖励和行动物资，有事通过传讯符联系我。而后他的身形慢慢变得虚幻起来，声音却还传来：至于缠绵阁的那些人，我会帮你们解决掉，1个时辰后你们可以开始收网，后面就看你们自己了。萧逸风神出鬼没的消失了，于哥走到他遗留下的玉简和储物袋前，将储物袋和玉简拿起。他对这眼前这无影是越来越看不透了，不过想来自己兄妹2人对他还是有些用处，否则对方也不会如此做。他将心神沉浸到玉简之中，看看对方想让自己做些什么，却发现里面要他们散播出去的消息竟然是赤霄教已经投靠星辰圣殿，而后就是一连串非常详细的计划书。这计划书别说由自己2人来做，换个猪来都可以做到。于哥陷入了沉思，想不明白这样做对无影有什么好处，他不再多想，去找张天志去了。毕竟1个时辰后，这渊海国恐怕要变天了。而另一边，萧逸风离开清院以后，直奔太子府邸而去。神识扫过整个太子府，却发现戴云太子居然不在这。随便抓了一个人过来问了一下，才知道这戴云太子居然一直就住在宫内，已经久不回太子府了。萧逸风冷笑一声，直奔皇宫而去。以他如今筑基9层的修为，加上刻意隐匿身形，他毫不费劲的就潜入到了宫内。他的神识四散开来，很快就在宫内找到了戴云太子，而后又脸色古怪了起来。怎么自己每次都能撞到他正在行这苟且之事，而且每次的主角都是那林飞，不过这次还多了一个人。他的神识扫过，惊动了宫内留守的修仙者，他却丝毫不在意，迅速往戴云太子所在的宫殿飞去。在神识搜查的过程中，他还发现了这渊海国老皇帝被软禁在皇宫深处，同时被囚禁的还有那皇后。不知道出于什么原因，这戴云太子还没对他们下手，只是软禁了他们2人，也不知道是不是怕名不正言不顺。此刻戴云太子正在宫殿内玩一龙戏2凤的戏码，而他身下
则是2个娇滴滴的女子，其中一个就是那妖娆的灵妃，另一个也是一个千娇百媚的女子，却是老皇帝的另一个宠妃。王美人，是本王厉害，还是那老东西厉害？黛云一边气喘吁吁耕耘，一边问道。当然是太子殿下厉害，奴家一个人都无法承受太子的疼爱。那千娇百媚的王美人嗲声嗲气道，让人听得骨头都酥软了。黛云太子哈哈大笑，越发卖力，而旁边林妃则捂着嘴偷笑，眼里却闪过一丝不屑。这2年来，除了那母仪天下的皇后，宫内的其他的嫔妃都已经被黛云太子玩遍了。她追求的是当皇帝的刺激感。至于皇后，她并非不想动，也不是什么孝心，只是皇后乃只是连月公主生母，连月公主又与那萧逸风关系匪浅。黛云忌惮萧逸风2年前吃的那所谓的假毒药，让他针小蚯蚓了1年，现在才恢复起来，他心有余悸，不敢再招惹萧逸风，所以留了点后路。王美人，这戏演得倒颇为逼真，在下都差点信了。黛云太子以太子之身行国君之事，为你父皇分忧，夜晚也不忘关爱你父皇的妃子，笑感动天呢。打趣的男声突然回荡在殿内，黛云太子瞬间吓得毛骨悚然，刹那间以为是萧逸风来了。这个声音突然传出来，跟当年他所遇到的情况一模一样。谁在那？他瞬间从王美人身上爬了下来，惊恐地看着身后站在他身后的一身黑衣，不知道从哪冒出来的人影。而那王美人则惊叫一声，瞬间拉过床上的被褥遮在胸前，而林妃则警惕地盯着萧逸风。阁下是何人？藏头露尾的，竟敢闯我渊海国皇宫！所谓何事？见来人不是萧逸风，黛云虽然惊慌，却还是强自镇定下来，沉声开口道：在下是谁，太子就没必要管了，只要记住是为了这渊海国百姓来杀你的人即可。萧逸风冷声道。黛云太子悄然地捏碎了床边的传讯玉简，萧逸风看在眼里，却也没有阻止他，反而笑道：太子可得传讯叫齐了伙伴，别漏了哪位，也省了我一番功夫。黛云太子没想到他如此有恃无恐，色厉内荏道：藏头露尾之人，你现在离去，本王恕你无罪，不然缠绵阁仙子来到，定将你抽魂剥骨。道友想要什么？此处乃我缠绵阁的地盘，奉劝你还是速速离去为好。林妃一手捂在胸前，双腿并拢，劝道。他知道门内高手很快就赶到，倒也不惊慌，饶有兴致打量着萧逸风，对方让他有种熟悉的感觉。萧逸风只是轻轻一抬手，瞬间就将黛云太子从床上吸到自己手上。他掐住黛云的脖子，认真道：非常不巧，在下这一路走来，所见所闻让我很生气，我想要的是你的命。萧逸风并非滥杀之人，也不是什么圣人，但这一路走来，渊海国已经被这2人搅得乌烟瘴气，百姓苦不堪言。这黛云太子所做的荒唐事更是罄竹难书，萧逸风想不到有什么理由能够留他活下来。黛云太子在他手上奋力地挣扎着，林妃想出手相救，却被萧逸风一个眼神吓得不敢轻举妄动。突然大殿大门洞开，闯入3个女子来，她们每一个都美艳动人，恰是萧逸风曾经见过的梅兰竹菊40中的3个。不知这位道友为何要挟持黛云太子？莫非要与我缠绵阁为敌？奉劝道友放下他，否则休怪我们不客气。兰氏开口道。萧逸风看了他一眼，笑道：不巧，在下偏偏就要与你这缠绵阁对着干。说着，他将黛云太子拉到身前，凑到他耳边说道：看王美人表现，我还以为黛云太子有所成长，不料还是小蚯蚓。黛云太子双眼一瞪，挣扎着想要说些什么，萧逸风便手中微微一用力，黛云太子脖子一歪，竟当场气断，瞪着双眼死不瞑目。萧逸风仿佛丢一只死鸡一样，随手将他扔在地上，吓得殿中那王美人尖叫不已。你好胆！既然如此，你就留在此处吧。兰氏没想到他说动手就动手，竟然真将黛云太子给直接杀了。兰竹菊3氏瞬间组成了阵容，将萧逸风困住。萧逸风手中黑气缭绕，斩仙出现在手中，他嘴上邪魅一笑道：到底是谁留在这，还是个未知数呢？恰好他想验证一番自己在天命之书中得到的东西。天命之书每1/6是一道天命之术，萧逸风恰好得了1半，3道秘术。萧逸风在心中默念一声：天命在我。所谓的天命在我，其实就是改变人的运气的一种秘法。而后从斩仙上弥漫出恐怖的黑烟，黑烟瞬间笼罩在整个大殿之内。半盏茶后，黑烟消散，地上只留下了3具干瘪的尸体，刚刚还千娇百媚的女子瞬间成了干尸。萧逸风则手持斩仙，仿佛做了什么微不足道的事情，弹出数道赤色火焰，将3尸的尸体给烧掉。这3个侍女区区的8转金丹，以萧逸风如今筑基9层的功力，更施展了天命之术，杀之如土狗。萧逸风没想到这天命在我如此诡异，施展之后自己的气运竟然瞬间暴涨，
他每一击都能够引动4重奏，这已经不是一般的幸运了，真的只能用气运来解释。他将斩仙收起，解开秘术，缓缓走向林飞和那王美人。王美人早已经被吓得花容失色，浑身发抖，一直往床角缩，嘴里大喊道：“不要杀我！不要杀我！”林飞也被他这诡异的手段吓得脸色发白，这可是3个金丹期的高手，转眼之间就被他给抹杀了。前辈饶命！顾不得没穿任何衣物，林飞起身向萧逸风跪下磕头，露出雪白的后背，让人遐想连篇。萧逸风走到他身前，微微弯腰，伸手轻轻地挑起他的下巴，让他直立起上半身，笑道：“林飞娘娘，可知我为何还没杀你？如果猜中了，我饶你一命。”林飞愣了一下，他也想不明白。随后他恍然大悟，想到了一个可能，他跪在地上，拉着萧逸风的手往他雪白处按去。只要前辈愿意饶我一命，林瑶愿意做任何事情，生生世世侍奉前辈。林瑶勉强笑道，触手温润滑腻，萧逸风抓住手中的温润，轻轻将他从地上拉起，笑道：“娘娘你倒是识趣。”林飞被他带着缓缓站起身，脸上也露出了如释重负的笑容，看来自己猜对了。萧逸风缓缓地凑到他小巧的耳边，轻声笑道：“可惜你猜错了，我只是想跟你说一声，多年不见。”林飞还是这般小巧玲珑。林飞浑身僵住，他瞪大了美目，难以置信地看向萧逸风。那家伙不是名门正道问天宗弟子吗？怎么一身魔气？他瞬间就想到了萧逸风还是要杀他，否则不会泄露自己的身份。他浑身颤抖着，突然一把抱住萧逸风，手不安分向萧逸风身上摸下去，试图挑动他情欲。他带着哭腔道：“求求你不要杀我，我愿意为你做什么任何事情，不会暴露你的身份。”萧逸风缓缓轻抚他的秀发，柔声道：“娘娘这就不体面了，不要害怕，因果循环，下辈子不要再做坏事了。”林飞缓缓在他怀中安静下来，缓缓闭上了眼睛，无力地从他身上跌落。萧逸风看着那具曾经妖娆动人，让无数人痴迷的娇躯，逐渐变得冰冷。他手中再次弹出一道悠悠火焰，落到他身体上，瞬间将其焚烧殆尽。萧逸风看向殿中幸存的那王美人，这女子已经吓得泣不成声，身下湿润一片。他没有理会对方，化作一道黑烟，瞬间飞向大殿之外，向着宫内其他修仙者飞去。他将缠绵阁留在此处的力量都迅速清理干净，剩下的事情以张天志、于哥他们的聪明才智，自然会知道怎么做。萧逸风丝毫不做停留，迅速飞出宫外，找了个僻静的地方换回自己原来的衣服之后，便打算回客栈之内睡上一大觉。路过夜市之中的时候，萧逸风突然静静看着一个摊子，停了下来。那是一个卖小布偶的摊子，上面挂着各种布偶。萧逸风鬼使神差走了上去，定定看着其中一个白色的毛茸茸布偶，那是一个小猪模样拳头大的玩偶，但全身都是白色绒毛，此刻正躺着呼呼大睡的模样。公子，这是要买给心上人吗？我可以帮你在上面绣上字的。中年的女摊主问道。萧逸风点了点头，买下了那个玩偶，让摊主在猪额头上面绣上了一个烟字，收入储物戒中。刚刚看到于哥，让他又想起柳寒烟了。柳寒烟其实颇为喜欢这些毛茸茸的东西，看到这个玩偶，莫名的觉得跟柳寒烟很配，就买了下来，有机会再送给他吧，也不知道他会不会要。结果打开房门，却发现苏妙琴坐在他的房间里面，正直勾勾地盯着萧逸风。萧逸风被他看得发毛，只能干笑道：“师姐，你怎么在这里？我怎么就不能在这里了？又打扰你出去寻欢作乐了是吧？我就说你非要回来这渊海国不对劲。”苏妙琴气鼓鼓道：“师姐你乱说什么？没有的事，我就肚子饿了，出去找点吃的。”萧逸风掩饰道。苏妙琴不相信地站了起来，走到他身前，绝美的小脸凑到他身上闻来闻去，小巧的琼鼻微动。萧逸风苦笑不已，完了完了。苏妙琴拉起他的手闻了一下，冷笑道：“萧大公子还真是风流啊，不知道是去了清苑光临了哪个姑娘，为何不到第2天再回来呢？”师姐你误会了，我只是出去吃东西。萧逸风干笑道：“误会？你吃的是人吗？你这身上好几股不同的胭脂气味，我大老远就闻到了，还有你手上的气味怎么解释？”苏妙琴怒道：“这家伙真可恶，当自己傻子吗？”萧逸风心中暗骂着那几个妖女，身上擦那么多胭脂水粉，自己不过就与他们交手了片刻，就染了一身。对苏妙琴这鼻子更是纳闷不已，你这是不死鸟转世啊，不是小狗啊。然后暗暗心想，下次一定要用那许氏家族的青菊去味秘法。你说不是？那你敢不敢发誓？你今天没有去过清苑，也没有去过那条街？苏妙琴盯着他的眼睛问道。萧逸风无言以对，又把张天志兄妹2人骂了一顿。你们哪里当窝点不好，偏偏选在清苑当窝点。见他一言不发，苏妙琴气得都快哭出来的样子，狠狠地踢了他一脚。臭小风，色狼小风，你就这么急色吗？
整天往那些地方跑，我讨厌你，我要回去跟娘说。苏妙琴气愤地跑出去，跑回房间，关上房门。萧逸风无语地叹了一口气，这下子完了，跳完河都洗不清了，自己的口碑算是彻底崩了。之前因为洛云的事情，苏妙琴已经很久没理他了，也就这1-2天才有些缓和了，结果又整出这么一码子事。而后他想了想，估计这是与这天命之书的天命在我秘术有关，这秘术的后遗症这么快就来了。这天命在我虽然能够瞬间逆转运气，但带来的后遗症却是接下来一段时间会霉运连连，自己的霉运现在就开始了。第二天，萧逸风叫苏妙琴起来吃早饭，苏妙琴却完全不理会他，任他说破嘴皮子也无动于衷。萧逸风只能跟他一声，打算独自出门，自己去寻找那海灵花的时候，苏妙琴却瞬间打开房门跟了出来。师姐，你不生气了？萧逸风小心翼翼问道。苏妙琴却冷哼一声，根本不搭话，只是默默跟在他身后，看来是提防他再次跑去清苑。萧逸风很想跟他说一声，清苑白天不开门。两人一路无言，来到丽京的郊外一处颇大的庄园百花庄内。这庄园占地面积数千亩，是丽京著名的景点之一。此地有一片花海，种植着一批海灵花和各种各样名贵的花朵，而且这里还是丽京著名的花卉买卖的地方，是赏花买花的不二去处。还未踏入园中，便已经花香扑鼻而来。萧逸风二人走在园内，欣赏着各式各样的花朵。很快便机灵的侍女走了上来，为两人一一介绍。那清秀侍女得知两人是要购买这些名花之后，脸上笑容就越加灿烂。萧逸风让侍女将如今能买到的花种和花朵都拿数份，这可是大手笔。侍女连忙请来管事，在萧逸风付过定金后，管事邀请萧逸风和苏妙琴到后面的花海中等待一下，他们准备好以后会通知两人。侍女带着两人走到庄园后山花海处，只见此地花海连绵，到处都是那名贵的海灵花，一眼看不到边，漫天的花瓣飞舞。据说这海灵花海不对外开放，只供贵宾观赏。这海灵花看上去跟那彼岸花颇为相似，却是通体蓝色，看上去晶莹剔透，花香幽静，让人闻之心神宁静。花海中有一条小道，侍女将两人带入花海中的凉亭内，奉上香茶后就识趣告退离去。在亭中，苏妙琴不想与他说话，自己一个人赌气坐在亭中，萧逸风只得静静站在亭子中等待着。两人默默无言，欣赏着漫山的花朵。不一会儿，两人察觉到有人走来，回身望去，来人是一男一女，双方却都齐齐愣了一下。萧公子，苏仙子，是你们吗？那后来的女子惊讶道。那绝色的女子正在一个气宇轩昂的男子陪伴之下向亭中走来。此刻她脸上戴着面纱，露出来的眉目也让人看得出是难得的绝色。她身着一条白色连衣裙，在这花海中像花仙子一般。于哥姑娘，没想到会在此处再遇到你。萧逸风笑道。苏妙琴也冲于哥点了点头。萧逸风是真没想到会在这里见到他，因为此时于哥应该是在处理宫内的收尾事务才对，而他旁边的男子却不是张天志。那人英武不凡，身材高大，长相与黛云有几分相似，却多了几分儒雅之气。于哥看到真的是他二人，不由有些激动，加快了脚步向萧逸风二人走来。不一会就走到两人所在的凉亭。没想到还真是你们两位，于哥还以为这辈子都无法再见到你们了呢。于哥清冷的脸上露出欣喜的神色，他看似对着两人说，却眼睛却一眨不眨的看着萧逸风，眼中的激动难以自制，引得苏妙琴不满的咳嗽一声，缓缓站起身来，提醒他自己在呢。而于哥身边的那个男子眉头微皱，他第一次见清冷的于哥如此模样，还是对一个男子。苏仙子好久不见，仙子越发动人了，倒让于哥自相形愧了。于哥回过神，脸色微红，对苏妙琴道：他此话倒不是奉承，2年不见，萧逸风二人改变都极大，特别是苏妙琴，身段容颜彻底张开，配上那高傲出尘的气质，让人见了就移不开眼睛。如果说2年前她还是含苞待放，只靠绝色的容颜的少女的话，如今她不管是容颜、气质和身段，都让于哥有种自相形愧之感。好在自己也不是丝毫不变。于哥姑娘过谦了。苏妙琴脸色才好看了几分，不过却有些奇怪，为何于哥会成了修仙者？于哥旁边的男子才留意到坐在亭中的苏妙琴，被她的容颜震惊了一下，有些失神。他没想到世间居然还有比于哥还要动人的女子，好一会才回过神来。我们二人本想到天月国想找你们兄妹叙旧，没想到却扑了个空，不料却在此处再次遇到你，倒也是缘分。萧逸风笑道，然后他看一下那男子问道：不知这位是？怎么不见天之兄？于哥这才想起旁边还有个人，略微尴尬的介绍道：这是渊海国的齐王殿下，这2位是我的朋友萧公子和苏仙子，乃是修仙之人。
齐王微微一笑道：“没想到世间还有萧公子和苏仙子这般出尘的人物，此次相见倒是小王的缘分啊。”王爷言重了。萧逸风笑了笑，至于苏妙琴则轻轻点了点头，表示见过。这位齐王他们两个倒是第一次见，上次在宫中时并未见到，也不知是何缘故。两位仙师也是来此处赏花吗？如今倒是海菱花盛开的季节，不是小王自夸，这美景可是一绝。齐王开口笑道：“在下只是替朋友过来买一些花种，他也是对此处的海菱花念念不忘，恰逢其会罢了，倒没有两位这般闲情逸致专门过来赏花。”萧逸风笑道：“萧公子，你不要误会，我跟齐王殿下也只是有事商量，才来此处罢了，不是你想的那般。”于哥连忙解释道。本想宣示主权的齐王嘴上的笑容微僵，他没想到于哥竟然会完全不顾及自己感受，心中不禁有些苦涩。哈哈，那我们倒是一群无意赏花的人聚在一块了，倒也是缘分，不如坐下来好好赏一下花。萧逸风笑道。于哥二人自无不可，四人在庭中坐下闲聊起来，不过都是萧逸风和那齐王在有一搭没一搭的聊天，苏妙琴则一言不发，只是静静的听着他们说话。于哥则是有些出神的看着萧逸风，神色异常复杂，引得苏妙琴不断在两人身上看来看去，把萧逸风看得浑身不自在。这诡异的情况，一时之间四人气氛有点尴尬。萧公子，能不能借一步说话？于哥犹豫良久，还是开口道。萧逸风看了看苏妙琴一眼，苏妙琴却把脸撇开，不去看他。他笑道：“自无不可，师姐还有齐王殿下，还请稍待片刻。”萧逸风起身率先向花海中走去，于哥也起身微微行了一礼道：“苏仙子还有齐王。”下，于哥先失陪一会儿，然后便紧跟萧逸风向花海中走去。萧逸风与于哥一前一后在花海中走着，他不知道于哥要跟自己说什么，难道是自己化身的那个神秘人的事情？如果是这样，那就有点麻烦了，以自己的身份不能视而不见。不一会，两人走到远离亭子之处，萧逸风在花海中站定，回身看向于哥，静待他开口。两人立在蓝色的花海中间，周围花瓣飘飞，清风轻拂，撩动两人发梢。于哥轻轻理了一下耳边头发，静静看着萧逸风。两人都是一等一的容貌，男俊女美，倒是一幅绝美的画面。而庭中苏妙琴二人也转头看向萧逸风两人，不知道在想什么。不知于哥姑娘想跟在下私下说些什么？不会又是来打趣我吧？萧逸风想起之前船上被打趣的事情，笑道。于哥摇了摇头，看向萧逸风认真道：“于哥有一事想求萧公子，希望公子能答应我。”于哥姑娘言重了，你尽管说，在下力所能及，赴汤蹈火，在所不辞。萧逸风沉声道。于哥拿出了一对玉佩，递了一块给萧逸风，嫣然一笑道：“于哥怎么会让公子赴汤蹈火？于哥想请公子在看到这玉佩亮起之时，前来见于哥一面。”萧逸风接过玉佩，心中微沉，却还故意问道：“于哥姑娘不知这是何意？”于哥摇了摇头，轻声道：“公子到时便知，这个时间长短不定，大概在100年之内，到时请公子务必要过来一趟。于哥姑娘之约，在下无论如何必定会前来。”萧逸风认真道。他哪里不知道于哥选的是自己化身的神秘人找他之前，相信到时候他会找理由拖延几天，然后见自己一面。如此深情厚谊，萧逸风哪怕铁石心肠，也仍然觉得难以承受。于哥定定地看着他，眼神中的复杂让萧逸风都看了心里一颤。相信公子已经看出了于哥如今有修为在身，以后性命无忧。但公子以后若是路过，记得要来寻于哥。我对公子说过的话，仍然算数。于哥轻声细语道：“于哥姑娘，在下已有意中人。”姑娘的心意在下，萧逸风艰难开口道，后面的话却再说不出来。于哥却是摇了摇头，那双秋水般的眼眸水光盈盈，看着萧逸风，咬紧嘴唇，仿佛要哭出来一般。对不起，我不是故意的。虽然残忍，萧逸风还是说了出来。于哥听到他这话，突然泪水不断往下流，往前一步抱住萧逸风。萧逸风猝不及防下被他抱住，僵在原地，哀叹一声，这年头怎么都喜欢动不动抱上来。不用转头，他都能感觉到苏妙琴那杀人般的眼神。庭中的苏妙琴此刻面无表情，看不出喜怒，只是眼眸中冷若冰霜，让他旁边的齐王大气不敢出。他此刻也哀莫大于心死。很快，于哥便控制住了情绪，满脸通红的离开了萧逸风的怀抱，不好意思地道：“对不起，给你添麻烦了。萧公子，我也不知怎么了，我们赶紧回去吧。”说着便转身走向庭中。萧逸风叹了口气，也跟在他身后。此刻庭中苏妙琴已经坐回原位，拿着茶杯，仿佛什么事也没发生一般。齐王连笑都有点难挤出来了，气氛异常尴尬。好在很快庄园内便来报东西，已经准备好，几人一步前往。
萧逸峰在广场中将所有花种收入储物袋中，付清尾款，跟那月开花的管事寒暄了2句。突然，萧逸峰和苏妙琴都看向了远方，而后于哥也看向那个方向。2道长虹从天际掠过，落在他们的身前，现出一男一女的身影来。2人身穿白色衣衫，外套淡蓝色的外衫，男的俊朗不凡，却有些阴翳的样子；女子则身材高挑，明艳动人。3师兄、4师姐，你们怎么来了？萧逸峰和苏妙琴诧异道。来人正是一路奔波过来的3师兄贡天宇和4师姐居佑山。居佑山看到萧逸峰2人完好无损，长舒一口气道：“谢天谢地，你们2个没事。你们再不回山，问天宗9大真人很快就要联手出山了。”萧逸峰2人一脸懵逼，不明白自己2人何德何能，居然能劳动问天宗9大真人联手出山。我先将传讯告知其他师兄弟，让他们过来与我们会合，并传讯回山给师父师娘。3师兄开口道。居佑山点了点头，而后拉着苏妙琴道：“琴儿、小峰，你们2个跑哪里去了？知不知道师父师娘都急坏了？别乱跑了，快跟我们回山！再不去乌鸦殿，要大乱了。”看样子事情颇为严重的样子，萧逸峰2人不敢耽搁，急忙跟于哥2人告辞，跟着他们御剑腾空飞去。原地只留下于哥出神的望着，旁边齐王脸色苦涩。6天后，问天宗距大山门之前，从远处飞过一艘巨大的飞船，飞船上布满各式各样的花，倒像一个巨大的花篮一般。飞船在问天宗山门前停下，从飞舟之上走下来一行人，收起飞船后，缓缓走向问天宗山门。为首的是2个女子，她们身后还跟着10几位弟子。其中一个女子30多岁的美妇人模样，穿着青色的宫装，温婉动人，看上去端庄大方，让人看了就颇为舒服。而她旁边穿着一身粉色宫装的女子，20岁模样，脸戴面纱，看不清模样。面纱下露出来的肌肤白净宛若皎月，双眸黑如点漆，朗若秋水，璀璨夺目，仅一眼便能够使看得人沉沦其中，可见也是位绝色女子。不知是哪一宗派的道友前来我问天宗，可是为了我问天宗的真武排序而来。看守山门的弟子愣了好一会，才急忙迎上去。洛书府林书雪带门下弟子前来观礼，这是我们的请帖。为首的那美妇人模样的女子将手上请帖递过去，其余洛书府弟子则在好奇的四处观望。原来是洛书府的林前辈和诸位同道，有失远迎，就由在下带几位贵宾进去吧。看守山门的弟子一看请帖，确认无误后，恭敬道。就在此时，又有破开声传来，远处一艘巨大的飞剑模样的飞船飞来，上面站了不少男男女女，在山门前也缓缓落下。没想到林仙子居然也来得如此之早，真是有缘啊！那把飞剑一般的大剑上跳下一个中年男子，他一身黄色道袍，面容颇为威严，身后也站立着不少男女，缓缓从飞剑上下来。原来是潇湘剑派的朱道友前来，妾身有礼了。那林书雪冲为首的那中年男子笑道：“这问天宗的真武排序，10年一次的盛事，倒吸引了不少来观礼的客人，慢慢就形成了个习俗。对于前来的客人，问天宗自然是来者不拒。一方面是为了展示自己的门下弟子的力量，另一方面也是为了与其他宗的门人弟子交流。”洛书府和潇湘剑派双方在山门一通寒暄，正打算进去的时候，天空中又有破空的声音传来，两方人马都回头望向天际，不知又是哪位道友前来了。这次倒是热闹。那潇湘剑派的朱姓道人笑道。只见飞来的那艘飞船异常庞大，而且前方飞着4位金丹期的弟子在前方探路，飞船四周戒备的飞着几位金丹期的弟子。两人好奇扫过去的神识，被上面冷哼一声的神识所逼退。林书雪2人都感应到上面有数股非常强大的力量，不由脸色微变。这一艘巨船上面居然有着数位洞虚期和炼虚期的高手在护卫着，且船上有数十位元婴期以上的高手。此刻船上站立着一位又一位的弟子，拿招法剑，全身戒备地看着四周。6位白发苍苍的男子盘膝坐在大船的四周，警惕地看望着四方，毫不掩饰地释放着自己的气息。6位洞虚期护卫，如此豪华的阵容把大门前的2拨人都吓了一跳。这是打算来攻打问天宗吗？他们正疑惑到底是何方神圣有如此排场的时候，大船之上，一个身穿红裙的绝色少女从船舱里面跑出来，站到船头看着问天宗的山门。她开心笑，终于回到问天宗了，这么久没回，还真有点想念你爹娘了呢。也不知小白现在过得怎样。是啊，师姐，虽然才离开2年，但感觉过了挺久了。他旁边走出一个一身白衣的俊朗男子，也颇为感慨道。女子斜了他一眼，冷哼一声，并不理会。2位小祖宗，你们别在外面乱跑，快进船舱吧，外面危险。其中一个白发苍苍的老头苦笑着劝道。吴老头，我才不要呢，里面无聊死了，都回到问天宗了，没事了。那红裙绝美少女不满道。不行，你们要再丢了就麻烦了。那吴老头对他们2个人劝道。
师姐，我们还是进舱里面吧，反正快到了，没看几位师叔师伯都紧张的不得了吗？萧逸风苦笑道。苏妙琴环视一周，果然旁边的那几位洞虚七长老正紧紧盯着两人，蓄势待发，但仿佛担心两人会被抢掉一般。师姐，我们还是别让师伯他们难做了。萧逸风再劝道。苏妙琴无话可说，冷哼一声，气鼓鼓走回船舱之内。飞船靠近山门，看守山门的弟子正想上前拦下，突然从飞船上飞出一道巨大的令牌，令牌上写着3个字：无涯殿。令牌在几位洞虚七驱动下释放着恐怖的气息，镇压着场内所有人。见山门前这么多人，船上所有人如临大敌，几位合体七长老更是蓄势待发，仿佛场内有谁敢轻举妄动，就要击毙当场一样。问天宗无涯殿的殿主令牌，几个看守山门的弟子愣在原地，却不再盘问，任由那飞舟直接飞入到问天宗内，扬长而去。这是问天宗无涯殿的飞船，却不知船上是何人，居然有如此排场，动用如此大阵仗，难道是无涯殿殿主苏千亿不成？那潇湘剑派的朱姓道人好奇地向看守山门的弟子询问道。看守山门的弟子倒知道怎么回事，无语道：这个倒不是，上面应该是无涯殿的2位真传弟子外出游历归来。闻言，门口所有人一阵愕然，他们做梦都没想到，这居然是游历归来的阵仗。有这阵容，还游历什么？不是都说无涯殿是问天宗最落魄的一殿吗？这排场，这气势，这阵仗，至少攻打一个宗门都不成问题了。门口众人不由陷入到怀疑人生的过程中，他们却不知如此阵仗，并非只是为了迎接苏妙琴和萧逸风2人。当2人将得到了清虚真人的遗物，还有无涯殿传承的事情告知师兄师姐的时候，3师兄2人知道事情不小，迅速通知了所有的师兄弟过来一起护卫2人，并秘密传讯回殿内。苏千亿得知此事后，恨不得自己亲自出马，然后他果断将无涯殿的几个长老都派了出去，一路押送2人回来，主要还是担心他们身上的宝物和传承丢失，导致传承再次断绝，所以才有了众人看到的这大排场。毕竟这护送的可是一宗传承和师祖遗骨。好在这一路上没有发生任何事情，2人平安回到宗门内。飞船缓缓飞进无涯殿的领地内，所有人才放下心来，至少安全了。飞船上的人纷纷往向下方飞去，缓缓走入到问心殿内，有序地站在自己的位置。此刻问心殿上，无涯殿的重要成员除了不在殿内的都来齐了，连平常开会都不会如此人齐，一些老一辈不问世事的长老都出来了。苏千亿和林子韵端坐在问心殿上方，神情严肃，林子韵脸上是掩饰不住的望眼欲穿。所有长老和弟子入座以后，萧逸风和苏妙琴2人缓缓踏入殿中，快速扫过一周，被这阵容吓了一跳，连苏妙琴都老老实实神情肃穆走入殿内。林子韵终于看见苏妙琴，毫发无损，2年不见，显得更加绝色动人。她脸色红润，甚至2年前还要胖了一点，身段也彻底长开，居然比自己还要火辣几分，明显青出于蓝胜于蓝。这倒与林子韵想象中截然不同，他还以为苏妙琴会瘦了一圈呢。而旁边的小弟子也越发玉树临风，俊秀不凡，脸上是处变不惊的神色，气质出尘脱俗，让人一见就难忘。2人都与之前大为不同，不管容貌还是气质都脱胎换骨一般。不过由于2人身上有掩盖气息的宝物，倒看不出2人的修为如何。弟子萧逸风见过师父师娘，给师父师娘请安。见过诸位长老。萧逸风行礼道。晴儿给爹娘请安，见过诸位长老。苏妙琴也同时道：你们2个还知道回来？你们要是在外面再多待一会儿，我都要以为你们2个私奔了。苏千亿气不打一处来，为了这2个家伙，自己差点就去求问天宗几位师兄了。师父说笑了，弟子不敢。萧逸风一脸苦笑，他的确没想到轮回仙府居然会将自己2人的气息给遮掩，导致魂灯差点熄灭，把无涯殿搅得鸡飞狗跳的。千亿，这是不怪他们，他们不是还立下了大功吗？平安回来就好。林子韵开口道。苏千亿也知此时不是生气的时候，没见几位长老都一脸迫不及待的样子吗？他环顾一周，冲殿内的几位长老点了点头，几位长老手中一阵结印，瞬间启动了问心殿内的阵法。此时留在场中的只有苏千亿的真传弟子和门内的几大长老，屏蔽了外界，确认没人窥探以后，苏千亿才缓缓问道：逸风、妙琴，你2人说找到了清虚真人的遗物和传承，这可是真的？事关重大，不可妄言。所有资格留在殿内的人都看向萧逸风2人，重点在苏妙琴身上，毕竟苏妙琴是最有可能得到传承之人。这一路为了防止泄密，他们彼此防备，谁也没有敢询问，只是确认了2人身上确有传承。萧逸风向苏千亿行了一礼后道：启禀师父，弟子与师姐的确误打误撞闯入了一个仙府，在里面得到清虚师祖的指引，找到师祖的遗骸和残魂。那你们可有得到无涯殿的传承？一个姓吉的长老急道。
萧一峰点了点头道：“弟子的确得到了清虚师祖最后的传承和传承至宝墨血剑，可惜师祖传承完毕后便无力维持魂体仙势了。”当下萧一峰将自己两人如何得到仙府玉佩，在进入仙府后得到清虚的指引，最后清虚将无涯殿传承交付他们，并送自己两人出仙府后，就溘然仙氏的美化版本说了一遍。这当然是萧一峰为了掩盖自己的作用，还有两人欺师灭祖的行径。师祖夺舍后辈子弟，这毕竟是件丑事，自己灭杀师祖残魂更是处境尴尬，所以才跟苏妙琴早早串供了。说完，他将早已经重新拼好的清虚真人遗骸从储物架中取出，恭敬地摆放在殿内。真是清虚师兄！旁边的几位长老一见清虚真人的遗骸，便认出了他。面对师尊的遗骸，苏千意恭敬地让人收敛起来，打算择日再安葬。你是说，清虚师尊将所有的传承都交付于你，并将门内的传承至宝墨血剑和物资都带回来？那现在何处？苏千意问道。萧一峰点了点头，从储物戒内拿出墨血剑，旁边的苏妙琴也将自己得自清虚真人的储物戒交出。林子韵毕竟是女子，比较细心，却看见了萧一峰手上戴着的与众不同的储物戒指，而后不动声色地往自己女儿手上看了一眼，果然看见另一枚同款戒指，脸上露出些许怪异之色。苏千意手一招，墨血和储物戒便化作流光落在他手中。苏千意神识查过墨血剑，脸色微不察地变了一下。真的是墨血剑？我无涯殿终于要重振了吗？有长老老泪纵横道。苏千意先将储物戒给了几位长老，看了上面残留的神识，才抹去了储物戒上的神识，心神沉浸入内。过了一会，不由大笑起来，果然是我无涯殿被清虚师尊带走的宝物，与记载无误。说着，还将储物戒递给了其他几位长老查看。那些长老看了一遍，才满意的点了点头，确认这两个小辈没有贪墨。那原始传承宝书烙印呢？都齐全吗？有长老着急问道。比起传承神器和物资，原始传承烙印才是重中之重。乌鸦殿为何传承会失传，主要就是因为这个传承功法只能由原始宝书烙印用传承至宝进行传承下去，失去了传承秘宝，可以用其他东西代替，比如如今乌鸦殿传承秘宝由苏千意的红玉剑代替，但传承功法只能由最原始的宝书烙印进行复制，除此之外别无他法。所以哪怕你会这一个宝术，却无法私下传承给门下弟子，极大的避免了功法的泄露可能性。但尴尬之处就是原始宝术只有一份，一旦遗失在外，传承就断绝了。出了清虚这档子事，其他几殿都已经改变了传承方式，传承宝术烙印在弟子身上，还请师傅过来用墨血剑取走。萧一峰果断放开识海，展示出里面数百道五颜六色瑰丽的烙印。这些烙印萧一峰还真没私藏，毕竟是无涯殿的，不过他早已经复制了一份。苏千意点了点头，飞下来，来到萧一峰身前，墨血剑横在两人之间。萧一峰握住了剑柄，苏千意握住剑尖，一道道瑰丽的烙印从萧一峰身上顺着墨血流到苏千意身上。苏千意脸色如常，心中却古怪不已。外人都以为是他在操纵墨血剑，只有他知道墨血剑早已经认主，如今操纵墨血的是自己这个小弟子。不一会，传承烙印全转移到苏千意身上。苏千意检查了一遍，与自己所会的和知道的对应，满意的冲几位长老点了点头。他将所有的法诀名字都用玉简给拓印下来，一共上百门上等法诀，小法诀也有数百了。苏千意将玉简递给几位长老，长老一一拿过看过，与自己印象中的描述对比，发现没有差错，一样不缺，不由老泪纵横。天佑我无涯殿，我无涯殿传承重续！几位长老激动地道。闻言，所有人欢欣鼓舞，脸色洋溢着开心的笑意。无涯殿传承重续，他们实力会突飞猛进。好，一峰还有晴儿，你二人为我无涯殿立下滔天大功，我无涯殿赏罚分明，过几日我与几位长老商量后，再定下你们的奖赏。苏千意趁机说道。几位长老微微点头，没有作声，毕竟东西都是人家带回来的，赏点下去不碍事。反正不给，苏千意这小子也会换着花样掏走，还不如做个顺水人情。谢师傅，爹。萧一峰行礼道。现在殿内之人，无不是我无涯殿的骨干，此事万不可以泄露出去半分，至少在真武排序前都得守口如瓶。苏千意沉声道。众人知道，虽然传承重续，至宝归来，难保没有人打无涯殿的其他主意，到时候用出其他恶心的方法对付无涯殿。可惜这传承回来的太晚了，此次真武排序已经近在眼前。纵然门下弟子能勤修苦练，但时日过短，这次真武排序恐怕还是不理想。那吴长老唉声叹气道。其他人闻言不由纷纷黯然，乌鸦殿想要彻底摆脱目前的困境，起码还得下一个10年。无妨，此次争取不在垫底即可，我会加紧对你们几人的培训。这么多年都熬过来了，大不了再韬光养晦一段时间。苏千意道。也是。
几位长老点头道。苏千义又交代了一番，无非是不可暴露传承之事，避免其他店有所准备。还有此次这么大阵仗迎接，对外就只能说他疼爱女儿与小徒弟。好了，就这样了，都下去吧。苏千义开口道：“弟子告退。”一众弟子纷纷行礼告辞。小风，你跟我来，师娘许久不见你，来跟师父师娘聊聊天。林子韵开口留下萧逸风。所有人都沉浸在这喜悦之中，知道萧逸风与他们一家一直亲密，倒也没多想，纷纷行礼后告退。萧逸风跟着他们一家进到悟道院内，苏千义的住所内，苏千义让下人下去。等所有人告退后，悟道院大厅内只有苏千义一家和萧逸风，没了外人。苏妙琴褪下伪装，看着许久未见的爹娘，对着林子韵喊了一声娘，然后便依恋地投入到林子韵的怀抱里面。娘，我好想你。她眼泪直流，把林子韵吓了一跳，还以为她在外面受到了多大的委屈。林子韵跟小时候一样，抱她在怀里细声安抚，好大功夫才把这丫头给哄好。晴儿都这么大个人了，还整天哭鼻子，小心小风笑你。林子韵抱着苏妙琴，更清楚地感觉到女儿的成长，暗叹这小丫头真长大了，不由打趣道：“她敢我就把她做的好事都说出来。”苏妙琴气鼓鼓道：“师姐饶命！”萧逸风怕她把清苑的事情说出来，急忙求饶：“好了，先别闹，我有正事要说。”苏千义见他们越来越跑题，咳嗽一声，而后他看向萧逸风道：“小风，现在没有外人了，你可以说实话了吧？为何莫雪见会认了你为主？”对于苏千义的怀疑，萧逸风早已有了准备，毕竟哪一个当店主的人不是老奸巨猾之辈？清虚将传承留给自己，而没有传承给苏妙琴，这就已经是一个很大的疑点了。弟子就知瞒不过师傅，之前人多眼杂，弟子不便说实话，请师傅恕罪。”萧逸风说道。“你的意思是我怀疑店内有卧底？你信不过诸位师兄吗？”苏千义沉声开口道。“弟子不敢，只是此事事关师祖和我无涯店名声，弟子只能撒谎。”萧逸风道。“为何还牵扯到我无涯店的名声？”林子韵闻言疑惑道。当下萧逸风将清虚的事情事无巨细都一一说了给他们二人听，苏妙琴还在一旁添油加醋。两人越听脸色越难看，当听到清虚竟想夺舍苏妙琴，林子韵二人脸色铁青，苏千义握紧了拳头。苏妙琴还说出清虚夺舍不成，又想将他抹去记忆，收为道侣，更是触碰了他的逆鳞，让他怒不可遏。萧逸风当然回避了自己身具多种功法的事情，只说自己打动了清虚真人，清虚真人觉得夺舍自己是一举两得之事，而自己识海中有一株青莲的事情，他也如实禀告了，不然没法解释为何清虚一个大成期竟然会栽在自己手中。他更故意展开识海，让苏千义入内探寻这青莲是何物，而他早有准备，将展现的契约给藏好了。他此举一是为了证明所言非虚，二是证明自己真的没被夺舍，还是本人。可惜苏千义也不认识这青莲是何物，只能认为萧逸风是天赋异禀。听完两人的讲述，苏千义夫妇二人在细节上虽还有些疑惑，却知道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秘密，没有追根问底。萧逸风沉声对苏千义道：“此剑的认主并非弟子故意所为，希望师傅将契约解除，收回此剑。这墨雪剑，我再与其他几位长老商讨一下怎么处理，过几日再告知你答复，就先放我这里吧。”没想到清虚老儿竟如此恬不知耻，可恨我却还要将他风光大葬。苏千义咬牙道：“就是，那老头可恨极了。”提起清虚，苏妙琴就气不打一处来，自己和小风差点就阴阳永隔了。林子韵也后怕不已，自己差一点就见不到女儿了，还好小风舍死相救，还好你们没事。都怪娘，回头娘给你准备些防止夺舍的宝物。林子韵拉着女儿紧紧握住，像怕她突然跑了一样。苏妙琴也不想见父母为处置清虚为难，嫣然一笑道：“爹娘，不管那老头了，你们看。”他献宝一般将自己的修为气息展示出来，身上燃起金黄色的不死鸟真火，把两人吓了一大跳。“晴儿，你修为怎么突然暴涨如此之多？还有这火焰是怎么回事？”林子韵愕然道。萧逸风和苏妙琴两人一直用手中戒指掩盖自己修为，其他长老和师兄由于是长辈，不好强行窥探二人修为，倒还真不知道两人如今虚实。“娘，你看我厉不厉害？”苏妙琴得意笑道。“你这丫头怎么能急着提升修为呢？这样会根基不稳的。”林子韵担心他过度提升自己的修为，导致根基不稳，急忙探手灵力往他体内探去，却发现他根基异常结实。“娘，你放心，这一路小风都压着我的修为，不给我提升，不然我早就金丹了。”苏妙琴无奈道：“你这火焰怎么回事？怎么有股恐怖的气息？这绝不是普通火焰。”苏千义问道。当下苏妙琴将两人一路游历，各种取宝，
而后又在轮回仙府中拿到不死鸟原血的事情一一说了出来。苏千一二人没想到，他这一路竟然走得如此精彩，提心吊胆的同时，又为女儿能获得如此机缘而开心。听到是萧逸风一路不断为他梳理根基、打磨修为，林子韵不由对萧逸风十分满意。苏妙琴叽叽喳喳的说个不停，把萧逸风在店内的表现一五一十的说了出来。听说萧逸风为了击杀元婴期的敌手，更是仓促结丹后碎丹。小风你怎么如此糊涂？结丹后又碎丹，伤到根基，想再结丹可没那么容易了。林子韵不由心疼道：“师娘见谅，弟子也是迫于无奈，不这样做恐怕没那么容易走出那仙府。”萧逸风沉声道。林子韵不由对这个弟子又疼爱又怜惜，他为了救苏妙琴，这一路可谓颇为尽力。他是真的将当初对自己的誓言实现了，只要他不死，没人能伤害苏妙琴。无妨，我回头再找一些修补根基的灵药给你。不用说，这掩藏修为的主意也是小风你出的吧？苏千一开口道，自己的女儿哪有这么多弯弯绕绕？师傅你真是料事如神。萧逸风连忙拍马屁道。不过苏千意倒也不是想责怪萧逸风，反而大笑道：“若按你所说，你乃是天道筑基9层，晴儿是筑基7层，有你们两个异军突起，想来这次我无涯殿危机可解。这是小风，你做得好，为师傅分忧，乃弟子分内之事。”萧逸风道。苏千意用手握住萧逸风的手腕，查看了一番他体内的根基受损情况，发现这家伙的根基竟然如此雄浑，不过的确有所损伤。苏千意虽早已料到萧逸风根基结实，不然又岂能以筑基之身斩金丹，却没想到能结实到如此地步。就这根基，金丹下有几人是他敌手？苏千意不由大开怀道：“好小子，有你这异军突起，我无涯殿无忧矣。”爹，你怎么老只说小风？我也可以的横扫筑基的。苏妙琴不满道：“好好，这次就看你们两个大放异彩了。”苏千意笑道：“他是真的开心。那是，我肯定会为无涯殿争光的，让他们知道我无涯殿的厉害。”苏妙琴笑道。见苏妙琴和他们一家其乐融融，萧逸风不由有些黯然，不好再继续打扰他们一家，主动告辞道：“若无其他事，弟子先行告退。弟子也久不回山，也不知道小院内什么情况了。你这一路回来也舟车劳顿了，你先下去吧。”苏千意道。萧逸风冲两人行一礼后告退，出了店门便直接往自己的慧心小院飞去。苏妙琴则缠着久不见得父母大为撒娇。苏千意夫妇对他向来颇为宠溺，更是对他一路的经历极为好奇，就让他说说一路所见所闻。萧逸风不在身边，苏妙琴自然是绘声绘色的把一路的所见所闻都说了出来，同时不忘夸一下萧逸风。等于当提到可恶的洛云的时候，苏妙琴突然脸色大变，想起了什么一般，气鼓鼓的道：“可恶的小风肯定拿着渊海国买回来的花去献殷勤了。”什么献殷勤？苏千意疑惑道。苏妙琴不由想到萧逸风会不会对他那貌美的侍女动手动脚，想到这，他一咬红唇一跺脚，对两人说道：“爹娘，我有事找小风，我先走了。”说着丢下两人就跑。这丫头这不是才刚跟小风分开吗？苏千意一头雾水，大为疑惑：“你呀，还是这个木头样子，你就看不出晴儿喜欢小风吗？她这是在吃小风的醋呢。”林子韵不由白了自己的丈夫一眼，纳闷道：“什么？”苏千意大为震惊：“夫人，你可别吓我，你是说笑的吧？你就没看到他们手上戴着的戒指吗？那明显就是一对同款对戒。还有你没看晴儿说起小风时候的样子，两眼亮晶晶的。”林子韵无语道：“女儿都被偷走了，这家伙还后知后觉。”苏千意这才回想起刚才的种种，脸色不由黑了起来，不满道：“我就说不应该让小风一直跟晴儿黏在一块，小风这孩子不挺好的吗？知根知底，而且为了晴儿，他能舍生忘死，对晴儿是真的疼爱有加，他有哪里不好的？”林子韵却是大为不满道。闻言，苏千意不由讪讪道：“这，我看你默许就干脆别收回去了，神气解气哪那么容易？小风不管是人品还是心智，是数一数二，晴儿又喜欢他。”林子韵想了想，叹了一口气道：“以小风现在的修为境境，将来恐怕天哥和灵虚都不是他的对手。你不妨考虑一下，这店主之位是否可以传给他？”苏千意不由陷入了沉思之中。这店主之位必须是几位长老也一起同意才可。萧逸风如今功劳足够，只差修为，更何况如果自己女儿是真的喜欢他，这又何尝不是件好事？若萧逸风当上店主，起码自己女儿往后无忧。见他有些异动，林子韵加把火道：“以晴儿的不死鸟之躯，将来晴儿当店主也不无不可。他们两人在一块，不管谁当店主，往后1000年我无涯殿自当稳若泰山。”苏千意更是眼前一亮，
毕竟这可是清虚真人都为之心动的一种想法。他点了点头道：“此事就由我跟其他长老商讨一番，定要为我无涯奠定下这千年大计。”